前一世为了楼府，慕云舒耗尽了自己的心血，临死前却看见清冷寡言的丈夫拥着大嫂山盟海誓，他们身边还绕着他呵护多年的养女，搂着大嫂的腿，一声声唤她娘亲。被楼府众人害死，一睁眼，慕云舒竟重回到19岁这一年。婆婆一边享受着她的银子，一边骂她配不上自己的儿子。那她就收回所有银子，不再帮渣男运作周旋，看她如何还能走上高位。大姑姐用她的银子讨好家暴姐夫，她笑说打是亲骂是爱，让她好好尝尝丈夫的疼爱。小姑子不听劝告，要嫁入高门，她帮着；小叔子不学无术，与人鬼混，她纵着；养女觉得学习无用，讨好人才有出息，她看着。她会帮着这些人回到应有的命运轨迹上，承受他们本应承受的苦。慕云舒本以为这一世是回来讨债的，却不料复仇路上杀出一个难缠的家伙。他拉着5个孩子拦住了慕云舒的去路，别扭的傲娇道：“你看也看光了，不负责任就想跑，休想！”第1章恨相逢。夫人，您跪了这么久，佛祖一定看到了您的诚心。您身子不好，奴婢还是扶着您起来吧。宝珠的声音焦急中带着哽咽，看着已经虚弱不堪，却还跪在佛前虔诚祈祷的慕云舒，一颗心早已经揪成了一团。夫人已病了多日了，可府上没一人过来看望，他怕夫人伤心，只能谎称小姐也病了，怕过了病气给夫人，这才没有来。夫人听说后，撑着病重的身子跑来佛堂为小姐祈福，几个时辰了滴水未进，她实在担心得紧。可慕云舒只是摆了摆手，若不是怕自己这副病容吓到希儿，她真想去看看她怎么样了。娘亲！一声甜甜的呼唤从佛堂外传来，让佛堂里的2个人齐齐转过了头。这声音慕云舒太熟悉了，这是她的希儿在叫她。是希儿来了。慕云舒激动的想要起身去看娄希儿，可她跪得太久，身上使不出任何力气。宝珠忙走过来扶住了慕云舒，搀着她走出了佛堂。只是2人并没有看到娄希儿的影子。宝珠意外地道：“夫人，声音好像是后院传来的，小姐可能在后面呢。”可佛堂的后面住着慕云舒那带发修行的大嫂，希儿怎么会来这里呢？缓步绕过回廊，2人就来到了佛堂的后院。慕云舒以为这里应该是青灯古佛，没有半点烟火气的，可入目的景色让他整个人都看痴了。院子极美，四周的墙壁上爬满了蔷薇花，中央特地挖了池塘，里面养着10几条手臂长的锦鲤，一看就是喂养了多年的。树上还挂满了花灯，每一盏灯上都有漂亮的题字。两情若是久长时，岂在朝朝暮暮？情不知所起，一往而深。还君明珠双泪垂，恨不相逢未嫁时。这一字一句像是一根根绳索，死死勒住了慕云舒的心，痛得他无法呼吸。不为别的，因为这些字他太熟悉了，都是出自他夫君之手。那个如同天上皎月的清冷男人，从未与他说过一句暖心的话。他以为是他不懂表达，却不知他把所有的温暖都给了别人。慕云舒觉得自己的四肢百骸渐渐麻木，他没有勇气往前走了。可不待他逃离，耳边又响起了那个他时时惦念的声音：“娘亲，希儿好想你啊。”你都不知道，那个老妖婆病倒了，她还想让我去陪她，我才不会去呢。我只想陪娘亲你。显然，这句话并不是对慕云舒说的。他透过叶子缝隙瞧见了庭院里对话的那对女子，年长些的穿着一袭素衣，生得秀雅绝俗，一颦一笑是说不出的楚楚动人。若不是慕云舒认得她就是他大嫂楚氏，怎么也想不到这女人与他这个行将就木的老妖婆是同龄人。而年纪小一些的，就是他捧在手心里怕摔了，含在嘴里怕化了的宝贝养女娄希儿。你呀，怎么说他都教养你一回，你不该这样说他。楚氏扬嗔了娄希儿一眼，用食指点了一下他的额头。娄希儿委屈的低声嘀咕道：“他算什么养我？他宁可花银子给外头那些低贱的流民，也不愿给我买首饰、裙子，还让我学那么多礼仪规矩，逼我学男子才看的4书5经。他是把我当扬州瘦马来培养，想让我利用我给他赚银子，根本不是真心待我的。”楚氏无奈摇摇头，不管怎样，他都是你的长辈。好了，你莫说希儿了，那女人根本不配做希儿的长辈。一个长身如玉的男子捧着一个托盘走了过来，托盘上是热腾腾的汤，应该是刚熬好的。男人已经接近不惑之年，可他的容貌仍然俊逸非凡，尤其看着楚氏时，那眼里的光彩犹如美玉上莹润的光泽，柔和又坚毅。这是慕云舒从来没有见过的样子。原来他的夫君也会笑，也会对人嘘寒问暖，会为人洗手做羹汤，只是那个人不是他。他15岁嫁入落败的娄家，娄鹤云刚与他拜了堂，就匆匆赶往任上，只留下一家老小让他照料。他虽无助，但还是帮他撑起了这个家。4年后，他返回京城，说是因为操劳而得了重疾。他没日没夜照料他，帮他寻医问药，即便他们的夫妻关系有名无实，他也从未抱怨过、后悔过。当他说害怕没有孩儿，老了清冷孤独，他便尊重他的意见，领养了一个姑。看着他们一家人其乐融融的样子，
曾经那些想不通的事情变得既清晰又讽刺。宝珠的脸上同样没了血色，他惊诧地看着庭院里的3个人，抖着声音道：“相爷怎么会与大夫人，怎么会与思云居士在一处？他们可是叔嫂啊！还有小姐怎么会叫思云居士娘亲？难道她是思云居士的亲生骨肉？”真相已经呼之欲出，只不过宝珠实在不敢相信。这时，娄鹤云小心翼翼地盛出一碗汤，吹了几下，递到楚氏面前：“这是狗肉炖双冬，补中益气，温肾助阳，对你的病有好处，你多喝一点。”娄仙儿笑嘻嘻地道：“娘亲，你可知道这狗肉是哪里来的？这是那老妖婆身边的阿旺，谁让他瞧见您就叫，这回他再也叫不出来了。这是弟妹的爱宠，你这孩子怎么能？他知道后一定会很难过吧？”楚氏一脸担忧，双手合十，低低地念了一句阿弥陀佛。娄鹤云不以为意地道：“畜生而已，怎有你重要？你就是心善，别想那么多了，身子要紧。”几人余下的对话，慕云舒已经听不清了，耳边像是刮起了狂风，呼呼作响，胸膛里4丈满了气，呼不出去，也吸不进来。他们居然杀了他的阿旺，只为给那个女人熬汤。慕云舒猛地发出一阵剧烈的咳嗽，下意识伸手去捂住嘴，手已经被他咳出的血染得猩红。夫人！宝珠惊叫着抱着向下沉去的慕云舒，刚想呼救，就瞧见院门里踏进来几个人。谁在那里？第2章吃他的肉，喝他的血。一道质问声从院门处传出，宝珠瞧见来人，眼里闪过一丝欣喜。夫人，是老夫人，她不会允许相爷做出这样混账事的，她一定会给您一个公道。慕云舒浑身的力气像是被抽干了一般，他想要叫住宝珠，却已然来不及。昏昏沉沉中，他瞧见婆母一脸狠厉的命人将宝珠的嘴巴堵住，然后把她朝水井边拖去。他挣扎着想要起身去阻拦，头上却突然传来锥心刺骨的痛，鲜血从额头上流下来，染红了他的眼。意识涣散前，他听到了婆母含着怨气的声音：“慕氏，乖乖死在自己的院子里不好吗？为何总是给人添晦气？”慕氏，慕云舒，我在与你说话，你听没听到？耳边的声音忽然变了调子，慕云舒艰难睁开眼睛，就看见一位眉头紧锁的中年妇人正不悦地看着他，正是他的婆母许氏。可他不是已经死了吗？难道到了地府也要受娄家人的欺辱？不要，他为娄家做牛做马，却换得那样的下场。如果他死都不得安宁，那宁可闹个魂飞魄散，也不叫娄家人好过。夫人，二少奶奶昨夜看了一夜的账本，实在是太累了，要不然您就让她休息一会吧。听到这个熟悉的声音，慕云舒下意识转过了头，正瞧见宝珠一脸恳切地看着许氏。说是宝珠也不太准确，这更像是宝珠10几年前的样子。待看清房里的布置，慕云舒一颗心飞快跳动了几下，他忽然意识到他似乎还活着，并且回到了过去。许氏见慕云舒脸色确实差得要命，这才缓和了一些口气。我也不是逼你，可你知道贺云已经外放4年了，你们成亲4年却一直分别两地，这也不是个办法。今年考核贺云的成绩不错，只要走动走动是可以调回京城的。你们大姐姐已经打问好了，那吏部文选4郎中的夫人最喜欢珠宝首饰，我若没记错，你手里应有一间不错的首饰铺子，正好可以送与卜夫人，哄她开心。耳边许氏的话与记忆中的缓缓重叠，一字不差，慕云舒更加确定他是真的重生了。压下心里的激动，慕云舒抬起头看向许氏。许氏不到40岁，长相虽不出众，保养的却很好，面相颇为和善，可外面的人不知道这是个端起碗吃肉，放下碗便骂人的主。他一直嫌弃他出身商贾，配不上他儿子，可家里大大小小的事却都要用他的嫁妆来打点。慕云舒用圆润的手指轻轻摩挲着桌子的边缘，心思飞快转动起来。他已经回忆起现在是哪一年，是他19岁嫁给娄鹤云的第4年。就是这一年的夏天，大凤爆发旱灾，许多州府颗粒无收，大量流民涌入了京城。回京述职的娄鹤云带他出行，正好见到一个瘦骨嶙峋的小丫头被人欺辱，在娄鹤云的游说下，他将那女孩带回了娄府。娄鹤云以身体不好，可能无法留后为由，劝他收养了这个女孩。见娄府众人都很喜欢这漂亮伶俐的小丫头，他便同意了，给她取名娄仙儿。现在想想，娄鹤云定是故意带她去见娄仙儿的，虽然被她收养，只得了养女的身份，那也好过被人知晓她真实的出身。想到娄鹤云居然与那人生下一个孩子，慕云舒胃里一阵翻腾，差点忍不住恶心的吐了出来。我在跟你说话，你听到了没有？你到底在想什么？你是不是不舍得拿银子帮鹤云打点？云舒，你可不能这么糊涂，现在外头这么乱，鹤云若是不能回京，很有可能会出事的。你难道想守寡抱着你的金银过日子不成？你无儿无女，以后能指望谁？还不是指望我们鹤云？而且你是他的妻，你们本就是一体，你的就是他的呀。许氏严厉的声音传入慕云舒的耳膜，让他头痛欲裂。
他不由在心里咒骂了自己2声。娄家就是一群吸血虫，他前世怎么就看不清，还要替他们卖命呢？用食指揉了揉太阳穴，慕云舒拿起茶杯抿了口茶，淡淡道：“儿媳能指望的，当然是我自己。夫君现在不也指望着我？难保以后一直如此。”许氏冷了脸，恼道：“你这是什么话？你也就能拿出点银子应急罢了，你以为银子是万能的？”慕云舒眼里露出几分嘲讽，真是笑死。前世他娄鹤云的副相之位怎么来的？还不是靠他帮他打通人脉，才一步步爬上去的。凭他的能力和那自负的性子，如今的从6品已经是极限了。前世他以为夫君是个高风俊杰的君子，可笑他只是在他面前装君子而已。出曼娘啊，那是他的大嫂，是娄家大爷的未亡人。娄鹤云居然惦记着自家嫂嫂，还与他偷偷生下一个女儿，爬灰的都没他脏。怪不得娄鹤云会想办法让他认下娄仙儿这个养女，这样的身世他哪里有脸公之于众？为了给心爱的嫂嫂守节，娄鹤云竟一直以生病推脱，成亲15载都没有碰过她。最重要的是，娄鹤云这样拙劣的借口他还信了。他兢兢业业照顾她，照顾娄府，赚钱帮他打点运作，终于将他送上高位。可最后他们吃他的肉，喝他的血，把他身边所爱一个个夺走，他真的好恨。慕云舒勉强将恨意收敛，抬眸看向许氏，母亲说笑了，银子不是万能的，但没有银子却是万万不能的。母亲既然觉得银子没有用处，那这次考核凭夫君本事，就是相信夫君不用攀附关系，也能凭自己的本事调回京城。老夫人被慕云舒说急了，可她现在要用他，又不好跟慕云舒翻脸，忍了好一会儿才缓和了口气，拉过慕云舒的手，柔声道：“母亲不是说你无用，就贤惠这一点，很多人都及不上你。你也不想想，你若不贤惠，我们鹤云那么出众的人怎会引你进门呢？好了，莫耍小性子，母亲知道你这几日累了，这2日我帮你理账，你去休息一会儿，醒来就把那铺子的契书找出来吧。”第3章将欲取之，必固与之。许氏不容分说的做了决定，像是害怕慕云舒会拒绝一样，急忙转移了话题。我已经收到消息，过不了多久，鹤云就会回来了，母亲就不打扰你梳洗打扮了。你放心，这2年你在娄府没功劳也有苦劳，鹤云回来，母亲会在他面前好好夸赞你的。说着话，许氏眼里有不屑一闪而过，在他心里，只要搬出儿子来，不管他提什么要求，慕云舒最终都会妥协。可能是懒得再哄慕云舒了，话音一落，他就起身出了门去。门被随意关上，宝珠咬着唇，一脸气闷地对慕云舒道：“夫人，这是什么话？好像您除了贤惠就一无是处了。您明明很优秀，配二爷绰绰有余。娄家真是忘了当年求娶您时低三下四的样子了。”慕云舒淡笑，娄家人一直是这样的，反复在他面前提起他商贾的身份，让他觉得娄家娶他是施恩，花着他的钱还要让他感恩戴德。他家是陇西富商，做药材起家，门第与早已落魄的娄家相比并不差什么。可商女这身份被婆家反复提及后，她也自觉矮了婆家一截，只能用尽办法对他们好，来弥补这个差距。她用嫁妆和赚来的银子撑起娄府，最后却换得个兔死狗烹的结局，真是可笑。想起许氏管夫人要铺子的事，宝珠心中焦急，夫人怎能如此过分？那首饰铺子可是您嫁妆里最赚钱的一间了。不说铺子，里面那些首饰得值多少钱？您撑着娄府100多口人的开销，几个姑奶奶的嫁妆要您操心，3爷4爷交朋会友也都记在您的账上。夫人上嘴皮一碰下嘴皮，就把铺子送出去了。他有没有算过那是多少银子啊？慕云舒看着宝珠那精巧的瓜子脸，嘴角轻轻勾了起来。这丫头原来这么可爱的，他都快忘了她年少时的样子了。前世他帮她撑着娄府，一生没有嫁人生子，这一世他不会再让她吃前世的苦了。宝珠看着夫人对自己笑，心里毛毛的，奶奶，这都什么时候了，你怎么还笑得出来啊？您真的要将那铺子送出去，帮大爷打点？送？怎么不送？若不送，母亲1日都不会让咱们消停。听慕云舒说的如此云淡风轻，宝珠脸都扭了起来。送了这一间，就会有下一间，您的嫁妆迟早被掏空的。慕云舒现在才发现，宝珠其实挺清醒的。前世若他不那么愚善，能听进去劝告就好了。怪他把这样一群豺狼虎豹当成了家人。他安抚地拍了拍宝珠的手，放心吧，将欲取之，必固与之，我愿意送，他们也得有胃口拿才行。宝珠见此刻的慕云舒眉眼舒展，完全没了之前忧苦模样，心中惊奇，夫人好像突然不一样了。从前她为了名声是从来不敢违逆婆母一句的，今日却是对着许氏险些下不来台。可许氏的性格她是了解的，从来是来者不拒，铺子到了他们手上，绝对没有要回来的可能。她担心的将手放在慕云舒额头上，少奶奶，您没事吧？慕云舒失笑，给了宝珠一个小小的抱脸，我很好，以后会更好。知道慕云舒没事，宝珠才放下心来，想到二爷今夜归府，他看着二少奶奶素面朝天的样子，有点着急。虽然气愤老夫人欺负自家夫人，
但宝珠还是希望少奶奶能跟二爷好好相处的，毕竟两人成亲4年一直分别，二爷终于回了京城，趁着这个机会要让两人多亲近才是。少奶奶，奴婢给您上个妆吧，二爷好不容易回来了，您今日就莫要再穿那几件绛紫色的锦裙了，太显老气。说着，小丫头拿来了铜镜，将慕云舒如瀑般的墨发散开，要为她重新梳一个发髻。慕云舒瞧见铜镜里的女子，微微愣住了神，不是被自己的容色惊艳到，相反，她眼神里全是无奈。她还未到20岁啊，但为了操持楼府，外出打点，硬是把自己打扮得老气横生，还把自己微胖了许多，只因这样才会显得更有威严，能管得住下人。老夫人怕儿子不在，她会拈花惹草，乐得见她如此打扮。时间久了，大家都觉得她性子严肃冷淡，长得也一副凶相，实在配不上楼鹤云。可其实哪个女子喜欢这样装扮自己？她照着他们想要的样子活着，到头来没有人喜欢她，唯有默默守着她的阿旺和宝珠。这一世，她要随心而活。暮云舒朝铜镜中的宝珠淡淡一笑，好，今日由你打扮。宝珠以为慕云舒愿意打扮，是为了让二爷见了欢喜，于是手脚更加麻利起来。很快，他就为慕云舒上了一个淡妆，然后选了一件绣眉云峰白流仙裙，挂了一对碧玺耳坠，整个褪去了世俗之气，多了几分清雅。宝珠自是少不了一阵夸赞，可慕云舒却知道自己现在的身形有多臃肿，脸上还有奔波时留下的腮痕，别说美人，中人之姿都谈不上。不过一切都会好起来的，他会慢慢变回他自己。海棠院，丫鬟捧着一碗冒着寒气的桃子酥山走进了内室，呈给了半倚在榻上神情烦躁的女子。女子云鬓高挽，穿着10样锦软烟罗纱裙，脖子上挂着饱满圆润的珍珠，将那张平庸的脸衬出了几分贵气。她是许氏的大女儿楼燕婉，也就是楼鹤云的长姐。看见那令人食指大动的诱人烙浆，楼燕婉从鼻子里发出了一声冷哼，快速地摆着团扇，撇嘴道：“这慕氏可真是个会享受的，这精巧的食物，她在夫家完全是吃不到的。”丫鬟很想抬头去看一眼大姑奶奶，可她知道规矩，没敢抬头，只在心里腹诽：这些都是二奶奶孝敬夫人的，大姑奶奶是客，他们才做了一碗，怎就是二奶奶享受了？这话丫鬟也就在自己心里嘀咕2句，可没敢开口。送了烙浆，她便退下去了。没多久，屋子里的水晶帘子轻轻响动起来，楼燕婉抬头一看，正见许氏进了房门。第4章生米恩斗米仇。母亲，怎么样？慕氏可同意将铺子拿出来了？楼燕婉迫切地迎了上来。许氏拍了拍她的手背以示安抚，她敢不拿吗？鹤云本就不喜她，她总要想办法讨好你弟弟。许氏的笃定让楼燕婉放下心来，这次巴结文选四郎中夫人是她的主意，也不单单是为了二弟楼鹤云，还因那文选四郎中是他夫君的顶头上司，哄得他们开心了，夫君在衙门也会过得舒心，婆家也会记得他这份功劳，让他好过些，还算他懂事。楼燕婉对慕云舒做出了这样的评价，然后拉着许氏坐到了罗汉榻上。能嫁到咱们楼府，遇到母亲这么好的婆母和鹤云那么好的夫君，算是他上辈子积了德。不过母亲，你也不能太纵着他，要让他有一个儿媳的自觉，像这种事情何须您开口，好像您惦记他嫁妆似的，他该主动打点才是。许氏也热得紧，转头瞥见了桌子上的烙浆，看了丫鬟一眼，丫鬟立即就退出去准备了。许氏提着裙慢悠悠坐下来，她一个商户女，眼界和格局低了些也正常，你平时多提点她几句就是。听了许氏的话，楼燕婉眼里闪过金光，立即把扇子凑到许氏面前摇了摇。母亲，咱们真是想到一处去了。慕氏那商户女一时半会上不得台面，二弟回京后少不了应酬，不若你让他把铺子的契书交给我，我来交给郎中夫人，省得他把事情办砸。这东西从他这儿送出去和从慕氏手中送出去，效果能一样吗？从他这里送，不仅郎中夫人要念他的好，二弟也得记着他的恩。见许氏有点犹豫，楼燕婉急忙道：母亲，不是我说您，哪有婆母像你这样卑微的？即便现在慕氏长家，那长的也是咱楼府的家，他不过帮忙理理账，怎您要用银子的时候还要经过他的同意？您应该把库房钥匙都接过来才对。就您这般惯着儿媳，早晚有一天让他骑到您头上去，再让他巴结上补夫人，那还了得？楼燕婉说这话的时候都忘了，慕云舒嫁进楼府时，楼府还欠着债呢，是慕云舒用她的嫁妆将楼府撑了起来。可她不会去想这些，她只看到在夏日里能吃得起冰酥酪的是她的娘家。越说心里越不踏实。楼燕婉看着许氏道：他同意拿铺子出来，怎么没把契书交到母亲手上？他是不是在耍什么心眼？母亲，二弟调任可是大事，可不能让那商女坏了事。许氏之前倒没觉得慕云舒会忤逆他，但想起慕云舒今日拖拖拉拉的样子，眉头也皱了起来。楼燕婉一看许氏的表情，就知道他没拿到契书，起身拉着他道：母亲，您糊涂啊，走，咱们快去把那契书讨过来，省得夜长梦多。不多久，两人就来到了淑云院。
瞧见这院子里肃静的如安堂一般，连像样的花草都没有，娄燕婉嫌弃的撇了撇嘴。这商户女果然是比不得他们这些世家女，完全不懂风雅，难怪得不到弟弟欢心。娄燕婉挽着许氏正要往屋子里走，恰巧见慕云舒带着宝珠走出了房门。瞧见打扮一新的慕云舒，娄燕婉眼底闪过一丝讥讽。这是听说二弟要回来，所以才将自己精心收拾了一番。可他这身段和黑黝黝的脸，再如何打扮又能怎样呢？许氏也十分的不高兴，可他与娄燕婉想的不一样，看着那洁白的衣裙，许氏不悦地道：“云舒，贺云归京，你怎穿了一身白色衣裙，多不吉利，影响他升迁怎么办？快回去换下来。”慕云舒整理了一下臂弯上的披帛，淡道：“母亲，您的谢衣是上等白蝶制成，比我这云峰白长裙还要白上几分，怎么为了儿子，母亲竟连谢衣都没穿吗？真是叫人感动。”许氏被噎住了，气得脸色涨红，奈何他身上的确穿着纯白色的谢衣，他总不能当众承认自己没穿谢衣，那成何体统？娄燕婉闻言惊讶地打量起慕云舒，若是换作从前，母亲叫他去换衣裳，他必定半句话都不敢多说，立即恭顺地退回去换衣裳。今日怎敢跟母亲如此说话？莫非他觉得二弟回来，他就有了依仗？真是蠢货！等二弟回来，他就知道二弟根本看不上他，想要坐稳他们娄府的媳妇，还不是得巴巴地讨好着他跟母亲？云舒，母亲是为了你好，母亲是觉得你这般精心打扮了一番，二弟若是不喜，岂不叫你伤心？娄燕婉可不在意慕云舒穿了什么，她哄了慕云舒一句，还走过来拍了拍他的手臂，热络地道：“你若不想换就算了，办正事要紧，快把铺子的契书交给我。你姐夫与卜大人关系不错，帮二弟运作的事情由我帮忙打点，二弟定会青云直上。你呀，就等着做诰命夫人吧。”娄燕婉口中的卜大人，就是吏部的那位文选司郎中，部分官员的调动确实要经他之手，但决策权并不在他这里。慕云舒看着这个与他如此亲昵的大姑姐，脸上挂着淡淡的笑，可那笑却不达眼底。娄燕婉是最像婆母许氏的一个女儿，贪婪又自负。明明她也受了婆家的苦，在婆家过得很不如意，可她依旧挑拨着许氏与她的关系，似乎所有人过得都比她不幸，她才会开心。前世娄燕婉成亲7年无所出，她夫君对她非打即骂，一直嚷嚷要休妻。她不能生育，若被休弃以后再无出路，只能经常跑回娘家来诉苦。而她可怜娄燕婉的遭遇，总是贴补她，让她以此来缓和与婆母的关系。没想到生米恩斗米仇，久而久之的，竟把她胃口给养大了。后来她还做出那种事情来害她，可以说她最后病成那个样子，跟娄燕婉脱不了关系。慕云舒垂下长长的睫毛，遮掩住眼中的寒意。她真的害怕自己一个忍不住，一把火烧了娄家，与这些畜生同归于尽。可她不能让这些人死得这么轻松。此生她是来讨债的，那些锥心刺骨的痛，她定要让他们也尝一尝。第5章抢兵。慕云舒深吸了一口气，让自己情绪平复下来，弯唇看向娄燕婉：“姐夫与卜大人那么要好，怎么大姐姐现在还没当上诰命？”我被戳中痛处，娄燕婉差点没能控制住自己的表情，可那抽动的眼角还是暴露了她即将喷薄的怒意。我真是糊涂了，跟你一个商户女说这些，你怎么能懂？慕云舒笑道：“那大姐就去找一个能听懂的人说吧，云舒不奉陪了。”娄燕婉发现慕云舒简直是滚刀肉，让她完全无从下手，气得她心口直痛。可铺子的契书在慕云舒手中，她只能努力维持着笑脸：“云舒，你是不是害怕贺云升了官会嫌弃你？做人可不能这般自私。贺云也不喜欢不明事理的女子。”自私？慕云舒挑了挑眉，她上辈子那般通情达理，可娄贺云和娄家人又是如何待她的？虽然对娄家人厌恶到了极点，但慕云舒并未将恨意表现出来，而是面带犹豫地道：“可是大姐姐，这玲珑阁是我手上最赚钱的铺子了，若没了这铺子，娄府没了进账，我们手头恐怕就要吃紧了。”娄燕婉心里冷嗤了一声，不赚钱她还不要呢。娄家吃紧，跟她又有什么关系？她见慕云舒已经有所松动，再接再厉道：“不是还有二弟的俸禄呢？弟妹，凡事可不能看眼前，贺云好了，你才能好。你的后半辈子可都指望着我们贺云呢。”不愧是母女，想法都如出一辙。不过这次慕云舒倒是没有再拒绝娄燕婉，朝宝珠招了招手，宝珠立即就捧着一个盒子走了过来。慕云舒不舍得将木盒交给了娄燕婉：“这里是玲珑阁的契书，大姐姐拿去吧。”娄燕婉一怔，没想到慕云舒这般轻易将契书拿了出来，还真是像母亲说的，只要提起贺云，慕云舒没有不允的。娄燕婉迫切地想要接过木盒，慕云舒却没有松手，她为难地道：“大姐姐，这次的事可务必要成，不然我们的日子就真的要难过了。”听慕云舒这样说，一旁的许氏终于紧张起来：“燕婉，这是真的能行吗？不会出什么纰漏吧？”娄燕婉气愤母亲这个时候扯她后腿，忙道：“能有什么纰漏？我与卜夫人的关系很好的，绝不会出什么问题。要不这事儿我不管了，你让你的好儿媳去办吧。”
相较于慕云舒，娄氏自然是更相信大女儿，什么也不如儿子升官重要。许氏也就不再多言。见许氏和慕云舒都不再阻拦，娄彦婉高兴地将穆和抱进怀里。这次若是能帮夫君讨得卜大人的欢心，夫君一定会高兴的在他院子里多留几晚，没准这一回他就能一举淮南，看婆母还会不会对他甩脸子，说他是不下蛋的母鸡。娄彦婉暗暗高兴之时，完全没有注意到慕云舒淡淡勾起的唇角。他像是一只戏耍着老鼠的猫，冷眼瞧着猎物是如何一步步掉入陷阱里去的。就在这时，院子里走进来许多家仆，他们身上还扛着10几个大香笼，箱子外凝着一层白霜，离老远就让人感觉到了一股令人极为舒适的凉意。许氏和娄彦婉对视了一眼，眼中都是好奇。淑云院另一个一等丫鬟翠玉快步走了过来，朝许氏和娄彦婉行了礼，这才对慕云舒禀报道：“二少奶奶，奴婢将冰窖的冰都装好了。”原来是冰凌。娄彦婉扫了那些大香笼一眼，心里颇为高兴。这个弟媳没什么别的优点，但还算懂事，竟抬出这么多冰凌送给她。想到回去后婆母吃冰也得客气地问她要，她心里别提多得意。想是这样想，可她嘴上却是道：“弟妹，不是我说你，你无事的时候也该多读读书，多了解些常识，太过贪凉对身子无益。不过这次你都准备了，也不能糟蹋了你的心意，我带回去就是了。可下回记得做事过点心。”娄彦婉这话一出，宝珠和翠玉都飞快朝慕云舒看了一眼，四声怕他抹不开面子，又将这些冰送给这个贪得无厌的大姑奶奶。慕云舒看着自己身边这2个大丫鬟，自嘲地笑了笑。前世因他这婆母怕热，衙门分给娄府的那点冰根本不够用，每到夏天他都会想办法打点好京都的几位伶人，跟他们高价购得些冰凌。得到冰凌自不能少了娄家任何一房，出嫁的娄彦婉他也会送上一份。可他在背后说什么呢？他说他体寒，可他还给蔡府送冰，岂不是故意害他？他多年怀不上身孕，都是因为饮冰着了凉。还有蔡家老夫人会中风，也是夏日饮冰闹的，这全都是他的错。这女人享用着他的东西，却不愿意成他的情，还要歪曲他的心意，在外面诋毁他，真是恶心至极。大姐姐说的是，我也觉得这冰冷不宜多吃，所以我这才叫人将这些冰凌抬回上林署。慕云舒勾着唇角，缓缓开口道。娄彦婉脸色一僵，什么意思？这些冰难道不是送与他的？不是，我就说你下次注意些，抬都抬出来了，我收下就是。慕云舒一脸恳切地看着娄彦婉，这怎么能行？大姐姐身子要紧，要是以后落下什么病，说是因贪凉而起，那我就罪过了。娄彦婉都傻了，到手的东西怎么就飞了？他刚刚只是在拿捏慕云舒，从前都是这样做的，这次怎么就没拿捏成？要知道这冰凌可不是家家都能买得上的，他婆母因为苦下心情烦躁，日日找他的不痛快，他本可以拿这些冰哄婆母高兴一阵子的，可慕云舒却不给他了，他顿时就急了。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做什么都有个度，吃太多凉肯定不好，但少吃点还是不打紧的。意思是他可以不全都抬走，抬几箱子就好了。慕云舒对这大姑姐的脸皮有了新的认识，索性当作没听懂娄彦婉话里的意思，故作惊讶地道：“哦，这样呀，那大姐姐还是得管住嘴，掌握好这个度才行，千万别让自己坏了身子。”第6章娄鹤云要回来了。娄彦婉脸都气白了，他以后若是生了什么病，不得被人说成贪嘴闹的。他想骂慕云舒几句，却实在找不到借口。瞧下人将冰一箱箱抬出去，完全没有给他留下几箱的意思，心里火急火燎的，只能着急的看向许氏。许氏的脸也早就垮了下来，这么多箱冰，估计把冰窖都搬空了。云舒，好端端的，你为何要把这么多冰送出去？这是要送去哪里？这可都是他娄府的东西，慕云舒把他的东西抬走，比挖他的肉还痛。慕云舒就是在等着许氏这句话，悠悠的叹了口气：“母亲，怎么是好端端的？您可知今年是什么光景？不就是闹了旱灾了？这跟咱们有什么关系？”许氏神色淡淡，视线落在自己新涂好的扣单上，似乎外面受没受灾，还不如他指甲的颜色是否均匀更重要。慕云舒眸光沉了沉，他这婆母真是被他呵护的太好了，完全不知半点人间疾苦。母亲有所不知，今年大旱，药材不好收，百姓没银子抓药，还有几间药铺被流民给抢了，大部分铺子都是亏的，账上可用的银子已经不多了。这些冰都是我跟上林署胡大人赊来的。许氏不管事也有一个好处，就是娄家人根本不清楚他有多少家底。前世他重病在床，婆母找来娄氏族人帮忙打理他手下的产业，当他们看见那厚厚的账目，无一不流露出震惊又贪婪的表情。那时候许氏竟还斥责他，说他一定是借由娄鹤云的官声偷偷在背后敛财，简直败坏娄家门风。重活一世，他绝不会再给娄家人多花一文钱。慕云舒收起眼底的寒芒，朝娄彦婉怀中的木盒看了一眼。我没舍得将玲珑阁拿出来，就是因为这些铺子里只有玲珑阁勉强是盈利的，本想着玲珑阁还有几笔单子没结，等这些单子结了，
便可以顶兵临的账。可现在玲珑阁送出去了，这兵临的账结不了，只能把没用完的兵给胡大人送回上林署去了，都赔了。你是怎么经营的？许氏心里恼火，可他从不操心家中钱财，对赔了赚了也没什么概念，反倒是更舍不得这些兵临。既然都买回来了，哪有送回去的理儿？你再想想别的办法。既然药铺不赚钱，那就卖出去2间，总能把这个窟窿补上。宝珠和翠玉都快被许氏的厚颜无耻给气笑了，他们什么也不管，只管享受，享受不到就让奶奶卖铺子，真是欺人太甚。翠玉想开口说话，却瞧见自家奶奶朝她摇了摇头。慕云舒脸上还是那般淡淡的浅笑，母亲，现在这年景，铺子怎么可能说兑出去就兑出去？咱们楼府只有1月购买2担兵的资格，多卖给咱们兵，胡大人已经是破例了，他让月内就把银子补上，若咱们补不上，岂不害了胡大人？事情传出去，对相公的名声也不好。儿媳实在不知道从哪筹这笔银子，母亲这么不舍得这些兵，要不您想想办法。听慕云舒要他拿银子，许氏脸色更难看了。这些兵又不是他一个人用，叫他拿自己的嫁妆贴补府里，这儿媳真是坏了心肠。连带着他对大女儿也有些意见了，要什么不好，非要玲珑阁，他的病怎么办？这酷暑让他怎么熬？娄燕婉见母亲朝自己看过来，心里直打鼓，生怕母亲将玲珑阁又要回去。他忙拉住许氏的手，低声道：母亲，穆氏眼皮子浅，您可不能跟他一样。等二弟升了官，咱们就不用高价买兵了，这才是长远的打算。见许氏还是愁眉紧锁，娄燕婉又道：哎呀，母亲，不就是少用几块兵，等二弟升官给您请封诰命，咱们也学那些贵夫人，在屋子里放一箱子冰凌，让丫鬟摇着车扇给您解暑。想想那凉风往身上扑的情景，许氏最终还是被娄燕婉说服了，不能拿回玲珑阁，她也不可能自己掏银子，只能咬牙别过了脸，不去看往外抬相拢的下人。大女儿说的也不错，等儿子升了官，自然什么都有了。从前娄燕婉和许氏只要来到穆氏这里，总是会拿回各种好处，可今日非但没拿到，还险些折进去银子，叫他们心里十分堵得慌。不过穆氏肯拿出玲珑阁来，说明还是害怕娄家抛弃他的。娄燕婉并没怀疑过慕云舒有什么二心。拿到了契书，娄燕婉更加趾高气昂了起来，扶了扶发钗，对慕云舒道：好了，我们也不打扰弟妹了，你再去补点脂粉，一会儿到门外迎贺云吧。那我便不送母亲和大姐姐了。慕云舒微微欠了欠身，将礼数尽到，转身便带着宝珠和翠玉出了院子。瞧见慕云舒这么着急去迎接娄贺云，娄燕婉暗暗翻了个白眼，低声对许氏道：母亲，等贺云回来，你叫她不能对穆氏太亲近，这女人不能捧着的，贺云对她不热络，她才会知道担心，才会好好孝顺你。许氏想了想女儿的话，觉着不无道理，颔首道：这个倒是不用担心，你二弟饱读诗书，与穆氏这草包没有话题，当年是看在两家祖上有交情，穆氏又被退了亲，瞧他可怜，才把他迎进府。咱们给他名分，让他衣食无忧，就算对得起他们穆家了。若他不知好歹，光是多年无所出这一条，我就能让贺云休了他。许氏说的极为顺口，估计这件事在他心里想过许多次了。他二那么优秀，娶个公主都不是不可能的，真是便宜了穆氏。可娄燕婉听到母亲这番话，嘴角却是忍不住抽动了2下。多年无所出的可不只是穆氏，还有她。不，她可跟穆氏不一样，她是世家女，漂亮又能干，绝对不会被休的。不想再继续这个话题，娄燕婉对许氏道：去城门口候着的小厮可收到信儿了？贺云什么时候能到？许氏道：之前就传过信儿了，怎么也要过了寅时，回来后正好用晚宴。娄燕婉看了一下天，现在也就刚过午时，太阳毒着呢，二弟还要等2-3个时辰才能回来。那傻女人竟然现在就急着出去等，估计贺云回来，她那黝黑的脸更加没法看了。第7章踏出第一步。虽然知道了娄贺云归来的时间，娄燕婉也没打算派人告知慕云舒，挽着许氏的手与许氏回海棠院饮烙浆去了。只是两人并不知道，慕云舒并没有在府门口等娄贺云归来，而是坐着马车出了门。宝珠和翠玉跟着一同上了马车。马车驶离的时候，两人还沉浸在震惊中，瞧见车窗外的娄府越来越远，宝珠才急着问道：奶奶，您不等二爷回来了吗？要是错过了怎么办？二爷见您没迎他，会不高兴吧？翠玉也是一脸担心：是啊，奶奶，您要是有什么急事，要不交代给奴婢，奴婢带您跑一趟吧。看着2个为他着急的丫鬟，慕云舒只是浅浅笑了笑。他到底是有多卑微，让性子清高的翠玉都会说出这样的话来？不必。慕云舒倚在车厢上，享受着微风带来的丝丝清凉，对娄贺云这个名字再没了从前的紧张。他真是他，他是所有，没了这份真实，他又算什么东西？随他高兴不高兴，我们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翠玉发现奶奶好像是真的不在乎二爷的看法了，心中竟升起几分欢喜。奶奶，您早该这样了，他们就是欺负您在意他们，现在也得让他们看看，离了您，娄府会乱成什么样子。
看着翠玉，慕云舒浅浅笑了笑，能再见到这姑娘真好。翠玉和宝珠都是他的陪嫁丫鬟，按规矩，女子陪嫁中至少会有一人，在主母不方便照顾男主子的时，要帮男主子发泄欲望，俗称为通房。宝珠对男女之事比较迟钝，翠玉自小有个主马，两人都无心做妾，他就没有跟娄府报通房人选。因这事，许氏数落了他好几次，说他即便商户出身，也不能不懂世家规矩，明里暗里让他将相貌出众的翠玉送到娄鹤云屋子里去伺候。虽然娄鹤云没有这个心思，他还是担心毁了翠玉前程，早早给她备上了嫁妆，让她与竹马完婚。可这亲还没结成，这丫头竟在一次娄府举办的宴会上被一个高官给瞧上了。许氏早把翠玉当成自家奴才，不必高官提便双手将人奉上。那时他在病中没有赴宴，等听到风声时，高官已经把翠玉给糟蹋了。大凤的姬妾是可以随意赠送的，他拖着病体去高官府上讨人，却被人赶出，还差点被官府治了罪。后来高官被外调，翠玉也跟着走了。这丫头早就无亲无故，他实在放心不下，命人暗中打探她的消息，希望可以接济她一二。可女子被关进后宅，这世界的门也随之关闭了。等他有了翠玉的消息，翠玉竟早被那高官主母搓磨致死，他那竹马也跳河殉情了。想到这些，慕云舒的肺子里像是吸进了许多钢针，疼得他出了一身的冷汗。往后的路并不好走，他不仅要讨回娄家欠他的债，还要考虑如何带着宝珠和翠玉抽身。休书他是不会接的，他绝不会背负娄家弃妇这个名声。但和离实在不是件容易的事，大凤朝的女子若主动提出和离，估计会被吐沫星子淹没，各种猜疑声会让穆家女儿再抬不起头来，他不能连累族人。最重要的是，和离后他若将嫁妆都抽走，娄家就会垮掉。娄氏族人不是傻子，他们宁可让他死在娄府，也绝不会放走他这只肥羊的。想给自己挣条活路，绝非易事。好在他也不急于一时，相比离开娄府的事情，他现在有更迫切的事情要做。慕云舒不由握紧了手，一双鹿眼不自觉笼罩上了一层雾气。马上就能见到他了吧？这一次他一定会好好保护他。翠玉和宝珠看见慕云舒忽然红了眼睛，以为奶奶是想起二爷才难过，都默默地闭上了嘴巴。奶奶和二爷的情况他们最了解，两人成亲4年了，可现在还没有圆房。二爷一直对奶奶不冷不热，再这样下去，奶奶最好的光阴都蹉跎了，身边也没有一儿半女，以后可怎么办啊？就在两人替慕云舒犯愁时，马车已经来到了西城门附近。这里涌入了不少流民，形成了一个小型市集。流民能卖的不是旁的，是他们养不下去的儿女。慕云舒拿起一件深色的斗篷披在了身上，又戴上了一顶帷帽，将自己捂得严实。宝珠和翠玉虽然不解二奶奶来这种地方做什么，还是跟慕云舒一起戴上了帷帽下了车。奶奶，这里人太杂了，您要买人手，奴婢帮你叫个牙婆到府里就是，咱们还是快回吧。那些流民瘦得只剩皮包骨，宝珠看着他们瞪着微微凸起的眼珠，将手中的孩子往他们面前推，嘴里还说着嚷求的话，心里莫名害怕。虽然知道灾情严重，可在娄府里吃穿不愁，真没想到外面是这样一番光景。娄夫人竟还不知足，若不是他们奶奶撑着，就娄家那一圈酒囊饭袋，大概连今年的粮食都买不起。慕云舒没有听宝珠的话，而是对罗三道：你去寻一个左脸带着伤疤的男人，应是个人牙子，就混在这一带。这里很乱。罗三有点犹豫，不过这几年他跟在二奶奶身边，知道二奶奶是个有主见的人，便没有质疑。而且这市集周围有兵卫巡视，应该出不了什么事。这样想着，罗三便领命而去，慕云舒主仆3个则继续朝破巷深处走，直到人越来越少，房屋也越来越破败，他们才在一个土坳边停了下来。慕云舒站在土坳边，向里面探着身子，没多久就听见了几声奶唧唧的嗷嗷声，好像有小狗的叫声。宝珠惊讶地侧着耳朵仔细听了一会儿，然后顺着声音寻去，果见一只毛球卡在了土坳中。宝珠和翠玉见慕云舒似乎很在意这小狗，便合力从土坳里将小狗抱了出来。嗷嗷！毛茸茸的小东西看见慕云舒也格外激动，一直朝慕云舒扑棱着小短腿，嘴里还发出令人怜爱的哼哼声，好像见到了许久未见的主人一样。第8章救人。宝珠和翠玉惊讶极了，这小东西好像极通灵性，知道他们不会伤害它，所以他们走过来时，他才敢发出微弱的求救声。要知道周围可都是食不果腹的流民，若是被别人发现他，这小东西定已经成了那些流民的腹中餐了。慕云舒将泪意逼回眼眶里，有些颤抖的将阿旺接了过来。小家伙一进他怀中，嗓子里的哼唧声更急切了，像是撒娇，也像是在诉说委屈。他这个样子叫宝珠和翠玉更是惊奇不已，爱怜的在他毛茸茸的小脑袋上揉了好几把。好可爱啊，二奶奶，您是在找这个小家伙吗？您怎么知道这里有一只小狗？如何知道？当然是因为前世他就是在这里遇见阿旺的。那时他和娄鹤云刚救下娄仙儿，在这里听到了小狗微弱的哼叫声，
他们就将奄奄一息的阿旺救了出来。楼鹤云让他收养楼心儿，可能是心虚，所以没有阻拦他将阿旺带回楼府。重生后，他担心会出什么变故，提前过来看看，还真的让他遇见了这个小家伙。阿旺确实通灵性，能分清善恶。回忆起前世，阿旺见到楚氏和楼心儿就会忍不住龇牙叫嚷。慕云舒自嘲地摇了摇头，他的心还不如这小东西透彻。找回阿旺，慕云舒的心也安了大半，只不过这事实在不好跟2个丫鬟解释。想了想，慕云舒道：“是一位大师的指点，阿旺是我的福星，你们好好照顾他。”有了这个借口，以后很多事情他都可以用这个理由解释了。宝珠想起前几日二奶奶刚去万佛寺为二爷祈福，也许就是那天遇到的高人，因此完全没有怀疑慕云舒的话。是，奴婢知道了。几人正打算离开，可阿旺却又哼哼地叫了起来，好像有什么事要告诉慕云舒，可怜他无法开口，只能用急切的哼哼声来代替。饿了吗？回府给你做吃的。慕云舒揉了一下阿旺的小脑袋，继续往前走。阿旺哼哼的声音却又急了2分，他甚至用了全身的力气从慕云舒怀里挣脱，然后朝着与慕云舒相反的方向跑了过去。阿旺陪伴了慕云舒多年，他了解阿旺的每个细节，瞧他1步3回头的样子，就知道他这是想带他去什么地方。宝珠本想阻拦的，可慕云舒已经跟了上去，他也只能与翠玉跟在了后面。不久，3人就拐进了一间破庙里。可能因为灾难让百姓陷入深深的绝望，他们祈祷无用，便将愤怒发泄在了神佛身上。庙里的佛像已经被推倒，四处早已经杂乱的不成样子。阿旺停在了被掀翻的供桌后，叼着什么东西，用力的往外拖拽。慕云舒走过去后，一双圆圆的美眸瞬间瞪大了几分。宝珠和翠玉也捂着嘴倒吸了几口凉气，不怪他们害怕，任谁突然见到一个浑身是血、不知死活的人躺在地上，都会露出与他们一样的神情。二奶奶，这人是不是死了？咱们会不会摊上麻烦？还是快走吧。宝珠伸手去拉慕云舒，可慕云舒却并没有离开。他看了一眼男人缓慢起伏的胸膛，就知道这人还有口气在。慕云舒似乎明白阿旺为何要带他来这里了。前世他救下阿旺时，小家伙快要咽气了，他为他找了大夫，才将这小家伙救活。醒来后的小家伙一直病怏怏的，有一次还从楼府溜了出去，好2天才垂着脑袋卧在了淑云院的侧门处。现在想来，这个男人可能是小家伙原来的主人，他也许是想找人救主人性命，却不小心掉进了土坳里，爬不上来了。前世他跑出楼府，应该就是去寻找原主人了。以现在的情况看，这男人怕是撑不了2日，小家伙估计发现主人已死，所以才会伤心那么久。万事皆是机缘，既然他提前来到这里，自不会见死不救，更何况他是阿旺的主人。宝珠，去请个大夫来，快一点。宝珠担心地道：“您要救他吗？奴婢瞧他不像什么好人，咱们还是走吧。主要他也不放心将2少奶奶留在这里，万一这男人醒来对2奶奶不利怎么办？好坏可不是瞧外貌就能瞧出来的。”慕云舒不赞同地道：“娄家人就是很好的例子。”他不想跟宝珠解释太多，声音严肃了几分：“快去，他这样子撑不了多久。”见二奶奶生气了，宝珠不敢再忤逆，嘱咐了翠玉几句，立即跑出了破庙。慕云舒蹲下身查看了一下男人的情况，男人脸上满是脏污，看不清面容，衣上是普通的粗布衣料，应该是逃荒而来。一路走来，他宁可挨饿，也没有将阿旺吃掉。只这一点，慕云舒就觉着这男人是个有心的人。他视线落在了男人腹部的伤口上，嗅到一股腐臭味，不由皱起眉，伸手去掀男人的衣裳。翠玉见状忙阻拦道：“二奶奶，不可呀！要是被人知道您私自与别的男子接触，你的名声就毁了。”这话并没有让慕云舒收回手，前世他循规蹈矩了一辈子又如何？那些充满恶意的骂声一句也没有少过，反倒是与他夫君暗度陈仓的嫂嫂，不仅得了圣上赏赐的贞洁牌坊，还能在楼府与心爱的小叔子相守。这世道从来不是谁守规矩谁就能过好的，人命要紧，顾不得那么多了。慕云舒小心撕开男人身上的衣服，发现他腹部的伤口红肿一片，已经化了脓，上面还残留着一些草药，应该是3期。这男人可能是想给自己止血，这才敷了3期，可他的伤口已经化脓感染，外敷3期起不到任何效果，反而加速伤口化脓的可能。他烧的人是不醒吧？与这个也有关吧？慕云舒庆幸小时候与祖父学了一些药理方面的知识，紧急的时候能派上用场，对翠玉吩咐道：“翠玉，去弄些清水来。”进门的时候，翠玉瞧见院子里有一口井，听慕云舒要水，便跑去打了一桶水回来。慕云舒用发簪将披帛划开一个小口，然后用力撕成小布块，在水中涮洗过后，帮男人擦掉伤口边的脏污，又用火折子烧了银簪，把男人伤口上的脓水和残留的药渣刮掉。第9章精读12行。因为工具不趁手，几次银簪扎入肉里，让男子发出了几声低沉的闷哼。剧痛让莫归有了一点意识，昏沉中，他将眼睛睁开一条缝隙，眼前出现一个模糊的轮廓，勉强能分辨出是一个一头乌发的女子。
他想看清楚这女子的长相，可她太虚弱了，眼神根本无法聚焦，眼前只有朦胧素色和闪闪光点。那光点因是耳饰反射的光芒，好像是个有钱人家的小姐。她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是在给自己疗伤吗？莫归还来不及多想，一阵眩晕袭来，他就又晕睡了过去。再次醒来时，身边的女子已经变成了一个老大夫。老大夫见他醒来，笑道：“醒了就好，你小子真是福大命大。”莫归愣了愣，发现自己已经不在破庙，而是躺在一家医馆里。他用沙哑的声音艰难询问道：“是谁送我来此？”虽然只吐出几个字，可老大夫却意外地朝他多看了几眼。无他，实在是这声音过于好听，与他这一身褴褛极不匹配。老大夫将莫归按回床板上，一位善人。老大夫的话音一落，莫归就觉着自己左臂上传来了气气凉凉的感觉，转头一看，正见毛团扒在他床边，用小舌头舔着他。看见毛球，莫归脸上的戾气少了几分，眉头也舒展开了。臭小子，是你寻人救了我。阿旺好像听懂了莫归的话，开心的在地上转了一圈，然后又扒在了男子的床边，拼命摇着尾巴。莫归费力的伸手挠了挠阿旺的小肚皮，对大夫道：“可否告知恩人姓名，他日必会重谢。”老大夫笑了笑，根本没将男子的话放在心上。虽看不清男子面容，但听这小子谈吐，知他应是读过书的。可天灾过后，即便有些薄产的人家，也沦为了乞丐流民。这些人想翻身，怕是难喽。他是大夫，当然知道刚刚那位娘子是陇西宝信堂的少东家，因听说过不少农夫与蛇的事，怕把慕云舒的身份说出去会给他带来麻烦，便摇头道：“小子，还是好好养病吧，这才不辜负姑娘救你一回。”顿了顿，老大夫又道：“哦，对了，姑娘说你若没办法照顾这个小家伙，就把他留在这儿，他会派人来接他。”莫归看着老大夫的表情，就知他误会自己是那种想要攀龙附凤的小人，想要跟老大夫解释几句，可他还没退热，一着急脑子又眩晕起来，挣扎着张了张嘴，最后还是闭上眼睛晕睡了过去。老大夫见状，忍不住再次感叹这小子命大，伤成这个样子，如果不是被慕云舒及时发现，就算不死也残废了。发出感叹的不只有老大夫，还有走在慕云舒身边的宝珠。那个小家伙当真忘恩负义，您救了他，他竟不愿跟您走，守着那乞丐，早晚被人填进肚子里。宝珠一脸愤愤，想着刚刚无论他如何威逼利诱，那狗子始终无动于衷，心里就气闷的不行。慕云舒无奈地敲了敲宝珠的脑袋，遮住眼神中的不舍，勉强笑道：“那男子是他的主人，他丢下主人跟咱们离开，才是真正的忘恩负义。”其实阿旺不愿意跟他走，他心里比谁都难过，可他知道阿旺有多忠诚，即便强行把那小家伙抱回楼府，他也会偷偷跑回男子身边的。毕竟他不像他一样有着前世的记忆。这样也好，比起外头，楼府才是那吃人不吐骨头的魔窟，他还有很多事要做，未必能护他周全。而且阿旺那么不舍得离开那男子，说明男子对他很好，只要阿旺平安活着，便是他所求，他不该贪心的。宝珠会生气，是觉着二奶奶真的很喜欢那只小毛球，见二奶奶比他看得开，便也不再劝了。几人沉默着跟罗三走到一个破旧的院落前，里面的阵阵鞭声吸引了几人的注意。二少奶奶，就是这里了。罗三皱着眉头朝院子看了一眼，奴才已经打问清楚了，那脸上带刀疤的男子叫金大川，干的是给牙行送人的买卖。我与他说咱们要在北方开牙行，这才与他搭上话。慕云舒点点头，罗三是楼府家生奴，自他入府就帮他做一些琐事，谨慎又机灵，可惜前世这样的忠仆竟被楼家人逼着给楼三郎顶了罪，让他落了个身首异处的结局。罗三哥辛苦了。这声辛苦让罗三愣了一下，二少奶奶从前对他们这些下人很好，但他为人很是严肃，不好亲近，所以下人们都很怕他。倒是府里其他的小姐少爷，一天天无忧无愁的，总会拿出一些碎银子打赏下人，因此好些下人都在背后说二少奶奶的不是，说她是苦命相又小气，看着就会气。可他知道二少奶奶的难处，知道她一个女子撑起楼府有多么不易，他总是担心自己办不好差，会给二少奶奶添麻烦，没想到二少奶奶居然对他说辛苦，还对他笑了，这让罗三不由红了脸。他憨憨的挠了挠头，不辛苦的。宝珠忍笑看着罗三，还不去给奶奶叫门？罗三这才回过神，立即跑去敲响了院门。院子里的鞭打声很快停了下来，没多久，木门被人从里面推开。哟，罗兄弟，快请进，快请进。开门的正是脸上带着刀疤的金大川。慕云舒透过帷幔的轻纱看着男人的脸，前世的记忆也接踵而至。那时他与楼鹤云外出，在路边遇见一个可怜的小姑娘被这男人追着抽打，心生不忍，便让宝珠将男人拦了下来。谁能想到这一切都是一场戏，一场针对他的戏。金大川见罗三带来一个女子前来，不由蹙眉问道：“这位是？”“这是我们的东家。”
罗三说着，拿出了一块银牌，上面刻着京都12行的字样。看到这块银牌，金大川的态度立即恭敬起来。京都12行是京都商会的别称，包含经常茶、粮、炭、药、布、酒、瓷、香料等各大行业。能拥有这银牌的，都是行会里的重要人物。这小娘子许是哪位行首的家眷，这他可惹不起。第10章不营商务，不欺买主。娘子想选什么样人？我这里调教出的绝对可以放心，听话又勤快。他回头给手下打了个眼色，立即有人拉着几个6、7岁的男孩走了过来。这几个长得周正，最适合当小厮，还有几个是长工的料，干活很麻利的。慕云舒看了那几个孩子一眼，一个个都瘦弱的不成样子，哪里看得出周正不周正？他不是来买这些孩子的。看着金大川问：就这几个吗？没有女孩子？金大川搓了搓手，他与城东花街的老鸨是相好，有姑娘都送去了花街，所以手中没有女娃。正想回了慕云舒，他手下忙道：金爷，还有一个，就是那个不听话的。金大川拧紧了眉头，那个不听话的是容色最好的一个，小小年纪已经出落的颇为标致，长大了定是个摇钱树，他怎舍得就这么卖出去？他正犹豫时，一个男孩突然扑了过来，一下子跪在了慕云舒面前：夫人，灵儿很听话的，求您买了她吧，她什么都会，一定可以伺候好您的。这男孩瘦的只剩一把骨头，脸上脏兮兮的，看不清原本的样貌，但他眼睛极为明亮，看着慕云舒时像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眼中的迫切看着让人心酸。慕云舒还没反应过来怎么回事，又一个孩子跪了下来，漆黑的小脸被泪水冲出2条白痕，跟着稍微大一点的男孩一起朝他磕头：妹妹很好的，求夫人收留她吧，求求您了。金大川看着这突然跑出来的2个男孩，气得挥起鞭子就朝男孩抽了过去。大一点的男孩脸颊立即被抽出一道血痕，可他却没有闪躲，忍着痛乞求地看着慕云舒，一个劲地磕着头。见男孩不躲开，金大川又挥起了鞭子。慕云舒轻轻蹙了蹙眉，阻拦道：金爷，你把人都打坏了，可就不是之前的价钱了。谁会跟钱过不去？想了想，金大川还是收起了鞭子。是有一个女娃，但那女娃脾气倔得很，不听管教，被我关起来了。跪在地上的男孩立即摇头道：夫人，灵儿没有不听话，是他们对灵儿动手动脚的，灵儿这才咬了他们。宝珠和翠玉闻言全都捏紧了拳头。这2个男孩看起来也就6、7岁，他们管那个女孩叫妹妹，也就是说那个女孩不过5、6岁，这些个畜生怎么下得去手？慕云舒眸色也冷了下来，金爷可知牙行里的规矩？金大川嘴角抽了抽，规矩他是知道的，不走富户，不营商务，不欺买主。不走富户的意思是不可以拐带权贵家的孩子，以免以后被认回，惹来杀身之祸。第2条是因为这些奴婢进了高门大户，没准会成为哪位权贵的妾室，若查到从衙行离开前就失了清白，那权贵怎肯戴这顶绿帽子？最后1条就比较好理解了，不能对买主有任何欺瞒，万一这些奴婢的身份有问题，是逃犯或是细作，那惹的麻烦就更大了。娘子别听这小杂碎胡诌，他一个5岁娃娃，我们能把他如何？金大川忙解释了一句：知道就好。慕云舒只是要敲打一下金大川，他还有事要金大川去做，现在还不是跟他翻脸的时候。那个叫灵儿的小姑娘应该不是娄仙儿，借给金大川几个胆子，他也不敢对娄家送来的人动手动脚。娄鹤云应该还没有将人送过来，看来先将娄仙儿买回的计划是行不通了。慕云舒沉吟片刻，对金大川道：我有笔生意要跟金爷谈，不知金爷愿不愿与我合作？说着，他让宝珠拿出了1张100两的银票。金大川的眼睛瞬间就粘在了银票上，口水都快流出来了。好说好说，娘子吩咐便是。金大川没想到今日会有这么大一单生意，要知道这年头一个男童也就能买5、6两，丫头更是不值钱，他们多养1天就多赔1天的口粮。而且现在各家各户都在往外卖人，没人买人手，生意实在不好做。这些人可要小的都给娘子送到府上去。男孩们听到这话，一个个脸上都露出了欣喜的神色。虽然不知道慕云舒是不是好人，但能离开这里，不必被打骂，他们就觉得很开心了。我说的生意不是指他们，金爷可否借一步说话？也不等金大川回答，慕云舒已经朝一旁走开了几步。见金大川跟了上来，他低声道：这2日会有人请你做一件事，叫你把一个来路不明的丫头送入楼府。金大川一惊，眼神躲闪道：这怎么可能？慕云舒看着金大川眼神躲闪的模样，就知道娄鹤云8成已经派人来找过他了。金爷若是接下这活儿，你就是欺瞒了主家，触犯了行规，想在京城这地界立足，还是守些规矩的好。慕云舒的声音不徐不急，却是让人不寒而栗。金大川震惊地打量着慕云舒，实在不明白眼前这小娘子为何会知道这件事。那人千叮咛万嘱咐，让他不要将事情泄露出去，他也没有与旁人讲过。这事儿您是从何得知的？我如何知道的不重要，现在端看金爷的态度。
金大川咽了下口水，真邪了门。他干了这么多年的坏事，今儿竟被一个小娘子给压住了气势。他虚了虚眼睛，瞥了一眼慕云舒手中的银票，犹豫了好一会儿才开口道：不瞒娘子说，昨日确实有人来找过我，让我在楼府马车路过时演一出戏。楼府的楼二爷是朝廷命官，小的也是被迫行事。慕云舒可不想听金大川解释他有多为难，只淡淡看了宝珠一眼。宝珠会意，立即将银票又收了起来。金大川急了，楼家虽然是当官的，可他们只给了5两银子的好处费，这娘子一下子能拿出100两，说明家事只会在楼府之上。这样想着，他忙改口道：小的是极守规矩的，怎能破坏行规？娘子想让我怎么做？只要娘子一句话，就算得罪楼家，小的也绝不会再接那生意。不，你要接。慕云舒眸如清泉，平静却寒得彻骨。他们让你怎么演，你就怎么演，我只有一个要求。第11章归府。两人很快就达成了协议。慕云舒正准备离开时，跪在地上的小男孩蓦地鼓足勇气，含着泪冲到了慕云舒面前。他想要去拉住慕云舒的裙摆，可瞧见自己脏兮兮的手，最终还是忍住了。夫人，您可不可以带走妹妹？求求您了。慕云舒蹙了下眉头，没有回复他。男孩眨着一双泪眼，哽咽道：妹妹会死的，她会被那些坏人打死的，求您，求您行行好，这辈子和下辈子，小子都给您做牛做马好不好？小男孩明明很伤心很无助，可他还是那么的小心翼翼。为了让慕云舒答应他，似乎将小脑袋瓜里能想到的报答方法都想了一遍。虽然人牙子打死1两个孩子不是什么新鲜事，可也不能被摆到台面上去说。金大川气急败坏冲过来想要抽打小男孩，那个大一点的孩子忙跑过来，用自己的瘦弱身体护住了弟弟，鞭子抽在男孩身上，瞬间皮开肉绽。小少年只是闷哼了一声，一句求饶的话都没有说，因为他知道求饶并不管用。金大川骂骂咧咧道：小杂种，都给我滚回去，吓到贵人我扒了你们的皮。慕云舒觉得自己经历了上一世的事，已经冷心冷肺了，但看见男孩无望又失落的眼神，他的心还是揪痛了一下。可他不会像上一世一样爱心泛滥，这样只会害了他自己。他不再去看2个抱在一起的男孩，只看向金大川，冷道：我不管你做什么，别坏了我的事。金大川忙向慕云舒保证：当然不会。恭敬地送走了慕云舒，金大川举起鞭子又想朝2个孩子身上招呼，可想起慕云舒那犀利的眼神和警告，手上的鞭子竟没敢落下来。他瞪了一眼2个孩子，骂道：小畜生，快点滚，不然扒了你的皮做灯笼。2个孩子本以为这次求救不成，金大川一定会打死他们的，可令他们意外的是，金大川竟然就这样放过了他们。但2个孩子并没有因劫后余生而感到庆幸，因为他们知道躲过这一次还会有无数次鞭打等着他们。他们无所谓，可他们的小妹怎么办？哥哥，是不是我的样子吓到了那位夫人了？为什么她不肯帮妹妹？小男孩红着眼睛，眼泪在眼眶中打着转，声音模糊不清，好像眼泪都灌进了嗓子里。哥哥咬着唇瓣，紧紧抱着他，眼中露出少年不该有的冷意。修齐，别哭，这世上没那么多好人，你只能信你自己。只是他们现在还不知道，他们的命运已经因为慕云舒的一句话悄悄发生了改变。一大队车马涌进楼府所在的街巷时，西沉的太阳已经将半边天染得血红。许氏得闻2儿子归家，喜不自胜地带着楼家众人出门迎接。许氏与丈夫育有3儿1女，还有一个庶子和一个庶女。长子楼雄义早年入了军营，成婚1年后就去了战场，结果在一次战役中失踪，活不见人，死不见尸。他的妻子楚曼娘因此去了寺中常住，说是为丈夫祈福，盼他可以早日归来。今日除了大爷夫妇不在，外家的大女儿楼燕婉、3儿子楼凤鸣、庶子楼觉、庶女楼晴都站在许氏左右，等待楼鹤云归府。没多久，马车便拐进了巷子，打头的马车刚一停下，一个男子就掀起车帘，从车厢里探出身来，如蝉一般的夕阳笼罩在他的脸上，更显得他眸如星海，俊逸非凡。我的儿！许氏满眼泪意地迎上前一步，楼鹤云立即在小厮的搀扶下下了马车。母子俩重逢，欢喜自不必多说。许氏拍着楼鹤云的肩膀，满眼心疼地道：我的儿，你瘦了，在外这么多年，吃了不少苦吧？在任上哪能与京都比？楼鹤云所在的那个县算是齐州比较富庶的县城了，但与京都比起来，那里就是穷乡僻壤。好在这几年他花银子给百姓造桥修坝，让上面瞧见了他的能力，终于是有机会回到京都了。儿子是百姓父母官，辛苦一些也是应该的。说着，楼鹤云端端正正地给许氏行了一礼，满怀愧疚地道：倒是母亲，这些年让您一个人撑着这个家，儿子帮不上你什么忙，实在惭愧。楼鹤云是真的愧疚，父亲几年前病逝，他在任上忙碌，根本帮不上这家什么忙，只剩下母亲撑着，这是他的不孝。许氏将楼鹤云扶起来，拍着他的手，哽咽道：你有心就好了。母子俩亲热的画面叫人看了感动，
一个个都红了眼眶。许氏身边的娄燕婉忙走前一步，打趣道：“好了，我们贺云如今也出息了，还怕以后不能让母亲享福吗？我们都要沾你的光呢。”一句话把沉重的气氛打破，众人脸上都露出了笑容。许氏笑骂道：“你这泼皮就会逗你弟弟？”娄贺云看见大姐，又恭敬给大姐行了一礼。母亲常写信说：“大姐姐，你一直照顾府中，弟弟在这里谢过了。”娄燕婉嗔了娄贺云一眼：“你这小子怎么还跟从前一样，总是一板一眼？我也姓娄，帮忙照顾家里不是应该的吗？你怎如此见外？莫不是不把大姐姐当家人？”娄贺云急忙摇头道：“怎么会？我只是感叹，我离开京都时，咱们还住在旁边那逼仄的小院里，能有现在这番光景，都亏了母亲和大姐姐，我敬重大姐还来不及。”听到娄贺云这番话，娄府众人脸色都有一丝的尴尬。这个时候，许氏才发现慕云舒并没有在府外等着娄贺云。他皱眉四处张望了一阵，转身低声对丫鬟迎春问道：“二少奶奶人呢？”迎春哪里能知道慕云舒的去处，摇着头低声道：“奴婢也不清楚。”娄燕婉也听到了许氏的询问，嗤笑了一声：“母亲，你管他作甚？那个蠢货估计没等到人，跑去城门外迎接去了。”许氏觉得娄燕婉说的不是没有这个可能，也就没有再问，甚至懒得让下人去城外通报一声。第12章碰不得，要不起。娄贺云脑子里惦记着别的事情，根本没有注意慕云舒在不在场，就这样被许氏等人簇拥着进了府门。一路上，人们的嬉笑声盈满了整个院子，没人注意到落在最后穿着青色直多的少年。娄四郎娄觉眼神里满是嘲弄，他对身边的小厮道：“你说那个人是不是很傻？”小厮永仓一惊，忙拉了拉自家爷：“四爷，这话可不敢被人听见，这是您不该管也不能管。”娄觉扯了扯嘴角，眼底有痛意划过。是啊，他有什么立场开口？他开口只会越帮越乱。这世道就是如此不公平，有人有眼不识金镶玉，有人识得金镶玉却碰不得，要不起。许氏没让娄贺云回自己的院子，而是拉着他来到了海棠院。他早为儿子备好了更换的衣裳，叫他就在海棠院换洗。娄贺云虽然觉得有些不妥，但他离开这么久，母亲挂念他也属正常，便跟着丫鬟到耳房换了衣裳，简单擦洗了一番。其余人则是先被下人安排去了厅堂。见换上的衣裳非常合身，娄贺云又被感动了。母亲，这衣裳我很喜欢。许氏只夸儿子穿什么都好看，根本没提这些衣裳都是慕云舒早早准备的。换好衣裳后，娄贺云这才坐到许氏身边，着急的低声询问道：“母亲，希儿怎么样了？他的事您可安排好了？”听儿子提起希儿，许氏板起了脸，难得的嗔怪了娄贺云一眼：“你平时是个极守规矩的，怎就搞出这样的荒唐事？你若喜欢，把那女子收入房里过了正路就是。难道穆氏还能拦着你纳妾不成？现在好端端的亲生女儿变成养女，这要是被人发现，你的风评绝对会受影响。”娄贺云抿了抿唇，放在膝盖上的手缓缓缩紧。他没有告诉许氏希儿是谁的孩子，如果被人知道真相，曼娘定会被那些流言蜚语逼死。他那么清贵高洁的一个人，怎能忍受得了那样的非议？这都是他办下的糊涂事，是他害了曼娘，害了希儿。不会有人发现的，让穆氏认下希儿，她就是娄府嫡长女，只要我们疼爱她，没人会深究她的身世。许氏以为那希儿娘亲的身份上不得台面，所以儿子才不敢提，这都怪穆氏。若他能拢住儿子的心，何至于让他被外头乱七八糟的女子迷惑？他疼爱儿子，自然不舍得多苛责，只叹息道：“那穆氏那边怎么办？他若有了自己的孩儿，怎会全心全意对待希儿？”娄贺云脸色沉了沉，既然如此，那就不让他生下孩儿就是。那怎么成？许氏一下子着急起来：“儿啊，若希儿是个男孩也就罢了，你不能为了希儿不要嫡子啊！那我们娄府岂不是要断了香火？”娄贺云垂下头，不想让母亲看到自己眼中的痛苦。他害了曼娘，不能给他名分已经够自责的了，他想把这份感情弥补在希儿身上，更是不想让任何女人生下他的孩子，分走他对希儿的宠爱。这件事以后再说吧，还是先把希儿接回来更重要。许氏知道二儿子抵触穆氏，当初若不是看慕云舒嫁妆丰厚，他也不会同意这门不匹配的婚事。儿子已经为这个家牺牲太多，他不好再逼他，实在不行就以穆氏无法生育为由，给贺云寻几个贵妾，生下儿子也是娄家香火，是穆氏无法生育，旁人说不出娄家的错处。难道穆氏还有脸到处说贺云不愿碰他吗？心里有了盘算，许氏才点头道：“放心好了，希儿是我的孙女，她那么乖巧可爱，我怎会舍得她流落在外？事情已经安排好了，2日后你带着穆氏出门就能遇到希儿了。”提到女儿，娄贺云忍不住露出淡淡的笑容。希儿很像曼娘，是个懂事单纯的孩子。许氏叹了口气，叮嘱道：“既然希儿娘亲已经去了，也算是省去了一个麻烦。她是你亲生女儿这件事，你要烂到肚子里，不能叫任何人知道。”娄贺云明白母亲的顾虑，希儿5岁了，
可他与慕云舒成亲才4年，若被人知晓他未成亲就有了孩子，向圣上参他一本作风不简，他以后的升迁路就难上加难了。儿子知道轻重，绝不会让人知晓的。许氏放心地点了点头，瞧窗外的天色已经暗了下来，这才意识到没人过来请他用晚膳。这些事情以前都是穆氏张罗的，所以他完全没有操心。将迎春招了过来，许氏带着几分怒意地问道：“怎么回事？晚宴还没准备好吗？”迎春哪里知道晚宴的事情，尴尬地看了许氏几眼，回道：“奴婢去瞧瞧吧。”许氏不耐烦摆了下手，叹气道：“真是什么事都要叫我操心。”听了这话，娄鹤云的眉头又皱了起来，心疼起母亲的操劳。没多久，迎春便折返了回来，朝着许氏俯身道：“夫人，大厨房那边没有听到信儿，所以都没敢动。奴婢已经叫他们准备了，估计要迟一些了。府里还没有出现过这样的事，因为许氏肠胃不好，所以到了时间，晚膳就已经摆到桌面上了，何曾让许氏催促过？今日晚了这么多，还没人报信。”许氏气恼地对娄鹤云埋怨道：“瞧瞧你这媳妇，我真是一点也指望不上她。”娄鹤云脸上也满是冷意，已经没有让她做什么了，帮忙安顿下家中饭菜，她怎都做不到吗？算了，你也莫要怪她了。许氏又找补了一句，估计因你回来，这才高兴得乱了分寸。母亲，您就不必替她说好话了，她是什么样的人，我最清楚不过。娄鹤云说着，温润的面庞上竟闪现出一抹复杂的恨意，但很快他就将这情绪掩盖住了。也不必太麻烦，让大厨房简单做几道菜便是了。外头受着灾，咱们府里估计也不好过，能省一点便是点吧。这是许氏今日第2次听到大凤受灾的事，他本想说什么灾不灾的，咱家不差那个，可又不想让儿子知道，这些年家里都是靠慕云舒那几间嫁妆铺子在贴补，就把话咽回了口中。第13章再见。许氏觉得慕氏的铺子能在京都赚钱，都是依仗他儿子在做官，如果没有他的儿子，陇西人怎么可能在京城站住脚跟？这么算来，那铺子赚的钱都等同于是他儿子赚的，那女人根本就没做什么。如此想着，许氏心中又舒服了一点，对迎春道：“叫人把晚膳摆到海棠院吧。”是。娄鹤云扶着许氏来到了海棠院的前厅时，娄家族人已经都到了，除了娄鹤云几兄弟，还有其他几房叔伯。因为都是自家亲戚，并没有用屏风隔开男席女席，只在大堂里并排摆了3个紫漆描山水纹大圆桌，人们各自落座，丫鬟们在后侧摇着大蒲扇，金漆青龙8窍香鼎里还焚着上等的千合香，令人心旷神怡。不过娄鹤云并没有注意到这些细节，只觉得哪里都不如家里舒适。又过来一会儿，10几个穿着水绿丝绸裙的丫鬟鱼贯而入，一道道精美的菜品摆到了圆桌上，娄鹤云这才露出了惊讶的表情。若他没瞧错，桌子上那道鱼块用的是齐州的鲈鱼，他在齐州几年，只有在当地豪绅的宴会上用过几次，没想到远在京都的家中竟能吃上鲜美的鲈鱼。娄彦婉看着二弟，皱眉盯着那道鱼块，笑道：“二弟，你在齐州几年，不知道口味是不是变了？这道菜可是母亲特地命厨房给你做的。还有你尝尝这个莲福肉海参，这是大姐姐给你带来的。”听母亲和大姐姐如此惦念自己，娄鹤云又红了眼，叫母亲和大姐姐费心了。一旁的娄觉垂下头，掩盖住了眼中的讥讽。许氏只管吩咐，哪会管求来这一条鲈鱼有多不容易？还有他们的好大姐，不过是拿了几条块变质的豚肉，却说的好像这一桌子菜都是他带来的一般。就在这个时候，娄三郎娄凤鸣突然呸了一声，然后恼怒地摔了一下碗筷。许氏吓了一跳，嗔道：“凤鸣，你这是做什么？”娄凤鸣将手拄在岔开的双腿上，拧着眉头看着那道鱼块：“母亲，您自己尝尝，这鱼什么味儿？”娄三郎被娇惯坏了，也不分什么场合，只要他不开心，肚子里的话就藏不住。娄鹤云不满地看了一眼三弟，正想教训他一句，却被母亲许氏给拦住了。好了好了，今天好日子，谁都不许给我动怒，惹我不高兴。说着，他让丫鬟给他夹了一筷子鱼，捏着袖子将鱼送入口中。鱼肉一入口，许氏的眉头就皱了起来，拿着帕子将鱼肉吐了出来。的确不新鲜了。娄鹤云刚刚已经吃过了，并没有觉察哪里不新鲜，复又夹了一筷子入口，仍然觉得鱼肉没有问题。他哪里知道，娄府人的嘴早就被慕云舒给养刁了，不仅鱼不新鲜，几道奶制品也没有从前鲜香。娄凤鸣气得差点砸了碗筷。许氏的脸色也很难看，若是平时也就算了，今日还有其他的娄氏族人在，娄家竟拿出这样的饭菜宴客，让他的脸往哪里放？大女儿说的没错，这人真是不管不行。他啪的一声将筷子拍到桌子上，对迎春道：“慕氏人呢？到底上哪里去了？已经开了席也不见人，教了他几年的规矩，怎还教不会？”迎春吓得一抖，立即道：“奴婢这就派人去寻二少奶奶。”许氏这话才让众人发现慕云舒不在场。夫君回来也不知道迎接侍候，几个伯伯辈的长辈眉头紧锁，
对慕云舒这种不懂规矩的行为十分鄙视，一个劲摇头。几个婶子甚至在许氏耳边道：“也就是你这般好脾气，纵得他这般无礼，这若是我家儿媳，定让他跪上几日佛堂，让他常常记性。商女本贱，当初我就说不该让贺云娶个商户女，你们不听，现在知道媳妇的教养和出身有多重要了吧？哎，慕氏还没怀上娄家子嗣，以后若生下孩儿，可要好生管教，莫把孩子养歪了才好。”这些斥责声让娄鹤云的薄唇紧紧抿成了一条线，脸上更是火辣辣，羞愧的不行。而一旁的娄觉则是听得头上泛起了青筋，好几次想要开口，可身后的永仓一直紧紧拉着他的衣袖，提醒他言多必失。过了一会儿，迎春小跑着返回，朝着许氏扶了一礼，低声道：“回夫人，咱们的人出去巡了，打听了守城的兵卫，并没瞧见咱们娄府的马车。他没去接贺云。”娄燕婉吃惊的瞧过来，这怎么可能呢？那女人那么用心的打扮，不是为了去接贺云，能是为了什么？这时有下人来报，说是下午瞧见二少奶奶的马车从侧门回了，人应该就在府上。这下子所有人的脸色都很精彩，人在府上却没出现，这什么意思？这不明显不把夫君和婆婆放在心上？许氏觉得自己婆母的地位遭到了挑衅，气道：“她是傻的吗？没接到人不知，过来问一问，只知道傻傻回院子里等，还不快派人把她叫来？”许氏并不认为慕云舒是不在乎他的儿子才没有到场，只以为慕云舒不清楚晚宴设在了海棠院。娄燕婉也是如此想，心里暗骂慕氏一根筋，怪不得弟弟不喜欢。众人以为慕云舒得了信儿会匆匆赶来，可过了好半晌，慕云舒才带着2个丫鬟姗姗来迟。跨入正堂，他便瞧见端坐在主位边的娄鹤云，与记忆中的那个人一样，芝兰玉树，儒雅俊逸。可这都是表象罢了，可笑他被这表象迷惑了那么多年。眼神从娄鹤云的身上别开，没了温度和眷恋，连恨都觉得不值。母亲寻我可是有事？淡淡朝许氏行了一礼，声音平静的像深井里的水。慕云舒完全不像其他高门贵妇般腰如柳枝，皮肤白皙，但她气质沉稳，即便身材臃肿，也自带一种从容优雅，加上恰到好处的妆容和得体的服饰，让她看起来如夜中皎月，清冷高贵。见到这样的慕云舒，所有人都很诧异，褪去那套绛紫色的衣裙，整个人年轻了不止10岁。第14章反击。永仓担忧地拽了一下自家四爷，娄觉才紧张地别过眼，生怕被人看到他眼中的渴望和缱绻。慕云舒不是顶尖的美人儿，可他知道她的美不只是人们所能看到的，那是会叫人一点点陷进去，再难自拔的诱惑。娄觉痛苦地咬了咬唇，他知道，即便那个人再好，也不是他的。娄鹤云却没什么太大的反应，见到慕云舒后，只是皱了一下眉头。慕云舒与他记忆里不一样了，记忆中那个少女娇憨动人，眼里全是光彩。容色虽然不及曼娘，但也算出挑。可现在她不仅被养得胖了许多，眼神也越发像她那精明的父亲，让人看不透她的心思。娄燕婉皱起一双淡淡的眉毛，没好气地道：“弟妹这话问的，难不成不知道二弟今日回府？你说许你何事？”慕云舒缓缓挑起了眉头，那表情好像在说：“哦，那又如何？怎么没有我在，夫君是不认得回府的门了吗？”娄燕婉实在没想到慕云舒瞧见娄鹤云会是这种反应，这女人今日到底怎么回事？另一桌的三叔婶冷笑了一声：“鹤云回来，你做媳妇的也不知在旁伺候，哪家媳妇像你这般，开宴了还要叫人去请，真是没规没矩。”慕云舒笑道：“三叔婶说的没错，娄府的规矩确实有问题，估计也没有哪家夫君回府不告知妻子。所有人都知道接晨宴设在海棠园，可作为妻子的我却不知。这世上的规矩又不是给他一个人定的，他严于律己，别人只会利用这一点在他头上作威作福。”娄鹤云忽然意识到自己确实没有给慕云舒来过书信，他一直挂心着希儿的事情，所以忘记通知他自己今日归府。虽然不想亲近慕云舒，但他终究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子，不能给他感情，起码的尊重还是要做到的。于是他缓和了神色，对慕云舒道：“是我的不是，我疏忽了，母亲事多，你也要多体谅。坐吧，一起用饭。这饭还怎么用？”娄鹤云想要息事宁人，可有人却不愿意。娄凤鸣那张满是横肉的脸已经皱成了一团。二哥，这女人故意选了不新鲜的鲈鱼和牛肉给咱们吃，8成是想要害死咱们。这样不听话的女人就该吊起来打，打死了事。听到这话，慕云舒觉得后脑上传来一阵痛感，临死前那窒息的感觉又涌上心疼，让他有些眩晕。他忘不掉娄三郎拿着染血的棒子站在许氏身边俯视他的表情。娄觉发现慕云舒脸色不好，放在身侧的手又握成了拳头，整个人都紧张起来，想要上前询问，却又不敢，只能硬生生别过脸。许氏顺势责备道：“也没叫你做什么，就让你选几条鱼，怎这点事都做不好？你是不是又贪图便宜，选了劣质的食材？平时也就算了，吃坏了贺云和诸位叔伯婶子，你担待得起吗？还不端下去，换新鲜的拿上来。”闻言，
楼鹤云眸光瞬间冷了几分，看来慕云舒平时非但不尽心照顾母亲，还贪图小利，经常买不新鲜的食材回来。这女人竟这般对待她的家人，实在可恶。翠玉气得脸都红了。许氏说得轻巧，什么叫只选几条鱼？这鱼一条就10几20两，而且是长乐楼专供，因为二奶奶与长乐楼东家有些交情，长乐楼这才送来一条。只是放了半日，怎么就不鲜了？他正想帮慕云舒分辨几句，却见慕云舒像是以往一样朝他摇了摇头，以为二奶奶这又是要忍气吞声。翠玉心头窝火，却见慕云舒嘴角含笑，看着许氏缓声道：“看来母亲是不满意儿媳准备的饭菜，儿媳知晓了，现在就把菜都撤了。”慕云舒看了一眼宝珠和翠玉，扬怒道：“还愣着作甚？母亲不满意，还不都将饭菜撤下去？”两个丫鬟对视了一眼，立刻应了一声，上前将酒菜一道道放回食盒中。见桌子变得空荡荡，许氏懵了，他只叫他将鱼换了，他怎么能将菜都撤走？那他们吃什么？娄燕婉不悦道：“云舒，母亲是叫你把鱼换了，你撤别的菜作甚？”翠玉终于有了给慕云舒分辨的机会，立即屈膝道：“这些酒菜都是二少奶奶亲自出去采买的，怕是都不够新鲜。二少奶奶怕吃坏了，大家她担待不起，所以只能让奴婢们撤下来。”听着丫头竟然不留脸面的把实话说了出来，娄燕婉瞬间恼羞成怒：“贱丫头，你胡说什么？这酒菜哪里都是慕云舒置办的。”翠玉不得造次。相比起气急败坏的娄燕婉，慕云舒就淡定了许多。他柔柔的嗔了一眼翠玉：“我都忘记了，那盘连福肉海参中的豚肉是大姐姐带来的，这肉应该没有问题，你们还不赶紧剥出来给大家吃？”翠玉忍着向上勾的嘴角，连连点头：“是，奴婢一定仔仔细细的挑，绝不浪费大姑奶奶的心意。”两个丫头动作很麻利，很快将挑好的豚肉放在了圆桌中间。看着那半盘豚肉，许氏尴尬的脸都扭曲了。以前他叫慕云舒做什么，慕云舒就会做什么，从来不敢忤逆，现在怎么敢跟他玩起阳奉阴违？娄鹤云更是一脸呆滞，这些菜难道不是大姐姐和母亲准备的？只有这半碟带着腥臊味的豚肉是大姐姐拿来的？许氏见族亲们脸色都不太好，只觉脸面尽失。可慕云舒说的是事实，再争执下去只会更丢人，只能咬着牙道：“不新鲜的东西拿下去也好，慕氏，你现在就去长乐楼再点上几桌酒菜，要选最好的席面，让他们赶紧送过来。”听许氏竟又吩咐二奶奶花银子去订席面，翠玉和宝珠心口又堵上一口浊气，不由担心的朝慕云舒看了过来。可即便许氏如此过分，慕云舒却依旧未恼，顺从的应了声是。只是他刚要转身，又停住了脚步，为难的看向许氏：“母亲，您和大姐姐争相给夫君办接尘宴，那这账是记在您的头上，还是记在大姐姐头上？”第15章七尾娶云舒。凭什么记在我头上？娄燕婉瞬间就急了眼。永乐楼一桌饭菜没有大几十两下不来，他凭什么掏几十两给这些人吃饭？可话一出口，他就后悔了。这话说得太急，把他心里的想法表露无遗。族亲们和二弟看他的眼神都不对了。我没有旁的意思，是二弟的接尘宴，我怎好出风头？娄燕婉慌忙解释了一句：“这账要是记到他头上，他回府后夫君怕是会打死他。”“哦，大姐姐这般说，我便知晓了。这账是记在母亲头上，对吧？”慕云舒一脸真挚。娄燕婉想说这不是他的意思，可他害怕一松口，长乐楼真的会来蔡府结账，最后硬生生把话吞回了肚子里。许氏见女儿将事情推到他头上，眼角都忍不住抽动起来。慕云舒可没有等许氏找出推脱的理由，看了一眼宝珠和翠玉收拾好的饭菜，说：“母亲说夫君喜欢吃鱼，记得多求几条。”宝珠努力压着往上翘的嘴角，面露难色地道：“可这鲈鱼难求，奶奶您守了大半日才求到，而且府上没有冰凌，拿回来恐怕也会叫人说不新鲜，说咱们故意买廉价的东西回来，请二奶奶责罚。这差事奴婢是怕办不好。”翠玉也应和道：“二少奶奶，不然咱们还是看看夫人如何办吧。”慕云舒看了一眼两个机灵的丫头，笑道：“瞧我真是糊涂了，你们说的对，我不该这般冒进，应该跟母亲学这些。”说完，他嫣然一笑，端端正正给许氏行了一礼：“那就劳请母亲出面了。”他的笑容很浅，却如江南春雨，似乎带着沁人心脾的兰香，却能把人堵得心头发慌。众人都看得一怔，这个成天愁眉紧锁的木头，什么时候也会笑了？而这个时候，娄鹤云也终于明白过来，这鱼并非廉价货，而是府上没有冰镇着，所以没有之前新鲜了。这也很正常，他们这样的人家哪里有额外的冰用来镇鱼？镇过鱼的冰会有腥味，不能再用，那也太浪费了。还有，他也没想到这些东西都是慕云舒张罗的，他还以为这女人贵小姐当惯了，只会在府里养尊处优。许氏早被气得嘴唇都紫了，让他给长乐楼结账，已经是挖他的肉，还要让他亲自去长乐楼求菜。他可是6品命官的娘亲，怎么能做这种丢人的事？他的脸青一阵白一阵，但怕在外人面前坏了形象，只能咬着牙道：“算了，这么晚了，
就别折腾了，把菜摆回来，今日就先凑合用一顿，下次你做事注意着些。这怎么行？上次的荔枝隔了夜，三弟吐了半宿，您怕三弟出事，叫儿媳在佛堂念了一夜的经。这次若再出事，那儿媳就是知错不改，让我跪几夜都无法赎罪。慕云舒眼里含上盈盈泪意，好像真的吃一堑长一智了。这是许氏给他立的规矩，许氏若说不对，岂不是打自己的脸？楼凤鸣也闹了起来，摔着碗碟气道：“我不吃这些鬼东西，都给扔出去！你现在就去长乐楼，让他们做一桌全鱼宴，现在就去！”听小儿子吵着要点全鱼宴，许氏心都在滴血，拉着楼凤鸣劝道：“凤鸣，今日就算了，你二哥赶了一路，已经乏了，等长乐楼将饭菜送来，不知要何时，还是改日再说吧。加些银子就是了。今儿我可是推了饭局才回来的，不是看在二哥的接晨宴我才不回来。”楼凤鸣一脸的理所当然，把凳子一踢：“你们到底吃不吃？不吃我就走了，给我100两银子，我去跟常公子他们打骨牌。”100两！楼鹤云惊了，他的俸禄一年也就100两，三弟哪里来的底气，一开口就要100两？他刚想怒斥三弟几句，竟见母亲扶着额头朝一边歪了过去。母亲！楼鹤云惊呼了一声，哪还顾得上楼凤鸣，立即去扶晕倒许氏，眼里满是担忧。许氏按了按眉心，费力地喘着气道：“没什么，老毛病了，躺一会儿就好了。”楼燕婉最了解母亲，知道她是装的，心道还是母亲高明。她锁起一对愁眉，满脸哀怨地道：“什么没什么？母亲您就别硬撑着了。母亲病了，到底怎么回事？”瞧见许氏痛苦喘息的样子，楼鹤云急坏了，之前没听说母亲生病了，这么大的事，母亲竟瞒着自己，定是怕自己忧心分神吧。楼燕婉在旁抹着眼泪儿，大夫说母亲这毛病要好好静养才能好起来，可母亲就是不听，每天都有操不完的心，不病倒才怪。也没个尽心的人在母亲跟前伺候，还总用一些鸡毛蒜皮的事情给她添堵，母亲怎么能好起来呢？这话再明白不过，是在责怪慕云舒没有做到儿媳的责任，一顿饭也要闹得鸡飞狗跳，让母亲上火。许氏责备地看了楼燕婉一眼：“你跟贺云说这些做什么？我累一点苦一点也没关系，谁叫我是当娘的？”楼鹤云听了这话，看着慕云舒的眼神更添了几分冷意：“你愣着做什么？还不去请大夫？”慕云舒以为心死了就不会再痛，可脑海里还是会浮现出少年曾经的那句话。他说：“官必至宰相，妻为娶云舒。”他是何时变的？还是那时的一脸的真挚和迫切都是演出来的？虽无留恋，却还是觉得窝囊。这竟是他不顾父亲反对选中的男子。慕云舒紧了紧袖子里的手，对两个丫头道：“去请大夫吧。”翠玉看着慕云舒，心疼的要命，可他知道，若他不去请大夫，明日就会传出他们奶奶苛待婆母的流言。大奉律例，不敬公婆，轻则杖责20，重则徒3年，且女子娘家也会受牵连，给婆母请大夫，奶奶不能拒绝。翠玉正想着要不要请个赤脚郎中回来，胡乱给许氏开些药时，就听慕云舒轻声道：“去秋华巷请葛老大夫，别人的医术我信不过。”葛老大夫是京都十分有名望的大夫，医术高超，但脾气很差。听闻年少时就考进了太医院，但因为这臭脾气，被同僚排挤出了太医院。虽不再是太医，但并不影响他的名气，想请他瞧病并不容易。许氏听慕云舒派人去请葛老大夫，知道慕云舒这是被他拿捏住了，嘴角轻轻扬了起来。他病了，那就说明是慕云舒这儿媳没有尽心照顾，是他不孝。贺云知道他不孝，怎么可能会亲近他，喜欢他？第16章重疾。许氏也不害怕被大夫瞧出他是装病，说来他这病也不完全算是装的。最近一段时间，他确实有些不舒服，总是头昏眼花的，想是夜里着了凉。本打算过2日找个大夫把他这病说得重一些，好让儿子心疼他，不想这回这病倒是派上了用场。慕云舒今儿闹着一出，不就是想在儿子面前邀功吗？他必须要让慕云舒知道贺云有多么孝顺他，想留在楼府，留在贺云身边，就得学会听话。楼贺云的确很担心许氏的病，已经没心情再用饭，叫人扶着许氏进了内室。发生了这样的事，族亲们也不好继续坐着，无不装作担忧的样子，围在许氏左右询问他的病情。唯有慕云舒笔直站在远处，好像这一切与他无关。楼鹤云脸色越发沉冷，忍不住走到慕云舒身边，责问道：“我将母亲交给你照顾，你竟然让她劳累到病倒，还不知给母亲请个大夫调理。你就是这样照顾母亲的？我不求你如其他人一般知书达理、柔顺体贴，只希望你能照顾好母亲。为何这点事情你都做不好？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慕云舒才缓缓抬起头朝楼鹤云看了过来，那如同孤月般清冷的眸子写尽了嘲弄。失望吗？他已经记不清前一世从失望到绝望他经历了多少，但他知道他一定会把这些痛慢慢还给他。楼鹤云没有见过慕云舒这样的眼神，从前他能感觉到，他看着他时满眼都是爱慕和依恋，可现在那种感觉竟然没有了。
是因为分别太久而生疏了吗？还是说他又在算计什么？总之，慕云舒现在的这种眼神让他感到极为不适。我在与你说话，我看着我作甚？母亲操劳一生，我只想让她过上好日子。你既然与我成亲，就该尽一个妻子的本分。楼鹤云不自觉又将语气加重了几分，他心里乱糟糟的，只能用这种办法来宣泄自己的不满。慕云舒并未生气，只浅浅勾了勾唇，夫君还真是辛苦，不知道想让多少个人过上好日子。楼鹤云被慕云舒说的一怔，随即不知是羞的还是恼的，脖根竟涨红起来。因为他想起曾经到穆家提亲时，他对穆父保证过，一定会让慕云舒过上好日子。可他已经很努力了，若不是为了这个家，他怎会到那么苦的地方任职？他留在京都，难道不是好日子？不然短短几年功夫，慕云舒怎会长胖了这么多？还不是因为心宽才会体胖。真正过苦日子的是曼娘，在寺里粗茶淡饭，孤苦无依。可他现在却没办法接她回来，为他吃苦的人只有曼娘。心中虽然对慕云舒万分不满，但楼鹤云自持君子，还是将话忍住了。夫妻俩人相顾无言，气氛比陌生人还要尴尬。过了一会儿，葛老大夫就被翠玉领进了门。楼鹤云朝葛老大夫做了一揖，道：“这么晚请您过来，实在是打扰了。我母亲突然头晕，麻烦您老给瞧瞧，到底害了什么病。”葛老大夫皱眉看了楼鹤云一眼，并没有理会他，而是转过头看向慕云舒，口气不善地道：“丫头，你急匆匆请我来，是给别人瞧病的？”慕云舒朝葛老扶了一礼：“是给我婆母，她突然病倒，情况有些紧急。”葛老摇了摇头，一脸的失望，但他也没有多说什么，背着药箱进了内室。楼鹤云以为葛老大夫不高兴，是因为慕云舒这么晚了去请他，皱眉对慕云舒道：“等会儿你多给葛老赔几句不是，让他静心给母亲瞧病。”心中挂念许氏的情况，楼鹤云不再理会慕云舒，提着衣摆大步进了内间。葛大夫此刻已经拿出了脉诊，开始为许氏诊脉。半晌后，老大夫皱着眉头将手指松开。楼鹤云看着大夫的表情，心头一紧，忙开口问道：“葛老，我母亲的病可严重？”葛老大夫用手指捻着胡须，眉头都打成了一个结，只从嘴里吐出了2个字：“严重。”听到这话，许氏的心也提了起来，顾不得装了，着急的看着葛老大夫道：“严重？那我是得了什么病啊？大夫，要怎么治您尽管说，是要卧床还是要进补？我现在就叫人去保信堂取人参。”葛老大夫看着许氏这胆小惜命的样子，厌恶的朝后撤了撤身子，从嘴里发出了一声冷哼：“休息，进补？你再休息，再进补，这条命就不用要了。”什么意思啊？不只是许氏，众人都有点糊涂了。生了病难道不休息？不休息怎么会好起来呢？楼鹤云有些不满葛老大夫的态度，怎么说他也是朝廷命官，但母亲的病更加重要，他还是耐着性子问道：“葛老，麻烦您把话说得清楚些，我母亲到底得了什么病？”葛老也不再绕弯子，但道：“富贵病，吃得太多，动得太少，进补过剩，积聚于肝，导致目花头晕。简而言之，就是什么都不操心，想服想得太多，需要忌馋忌懒，这病才能慢慢好起来。”这话让许氏的脸都绿了。这个大夫不是变相在说他又馋又懒，只吃不动。看着几个妯娌在一旁忍笑的样子，许氏简直难看到了极点。他强忍着怒意对个大夫道：“哪有人得什么富贵病？大夫，您是不是看错了？”葛老本来脾气就不好，被许氏质疑，脸色更加冷了。夫人若是不信老夫的诊断，再请别人来看就是。不过不管夫人折腾多少次，这病就是这么来的，也只能这么解。说着，他站起身，将脉诊收入药箱里，作势要走。楼鹤云震惊在母亲的病因中，回过神见葛大夫要走，忙走上前挽留道：“葛老息怒，我们只是没有听说过这样的病，您要不给留张方子吧？”葛老虽然生气，但已经跑了一趟，还是要给云舒丫头这个面子，于是冷着脸坐下来，急书了一张方子递给了楼鹤云，提起药箱时瞥了慕云舒一眼，叹道：“该多多休息的那个人是这位奶奶，若不好好保重身子，身子迟早会垮掉。”第17章真是无知且话多。葛老大夫话音一落，那边娄燕婉就嗤笑了一声：“你这老大夫到底会不会瞧病？目视着身形还用得着休息？你是不是把我母亲和她的病症说反了？”葛老大夫恼道：“这位夫人这么懂，要不你来开方子？真是无知且话多。”一句话对得娄燕婉难堪至极。葛老大夫不屑多看娄燕婉一眼，只对娄鹤云道：“二少奶奶，这是过劳导致的脾虚之症，寒湿困脾，色瞧虚肿。娄大人若不信老夫的诊断，再请他人看过便是。老夫能力有限，就不多留了。”说着，他朝娄鹤云拱了拱手，但却没有一步离开。娄鹤云并不知道葛老这是什么意思，只能尴尬地说了几句客套话。一旁的娄觉忍不住在心里冷笑了一声，半晌后走上前对娄鹤云低语道：“二哥，诊经。”娄鹤云瞬间红了脸，从前他只管在前头走，自有人为他花银子，
没想到今日竟没人管大夫的诊金。他死死捏了一下背在身后的手，这才吩咐下人拿了银子过来，交给了葛老大夫。葛老走后，卧在床上的许氏竟哭了起来。他哪有脸承认自己是又懒又馋才得了病，拉着娄鹤云说：“葛老信不得，没准是被人买通来害他的。”这回娄鹤云倒是没有信许氏的话。葛老什么脾气，京都的人都知道，若这么容易被人收买，当初也不会被赶出太医院了。看着流泪的许氏，娄鹤云五味杂陈。回来不过1个时辰，他却觉得好多东西都颠覆了他的认知。又想到母亲前半生辛苦，享受几天好日子也没什么错，便耐下性子在床边好一阵劝服。可即便儿子什么都没说，许氏的心情还是糟糕透了。早知道会丢这么大的脸，他就不让慕云舒去请大夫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不想让族人再看笑话，只能装作虚弱的让众人都回了。接晨宴就这么莫名的散了，众人也不好说什么，毕竟娄鹤云今年有可能调任回京，他们以后还要依仗娄鹤云，自不能将许氏给得罪了。于是大家只当不知许氏病因，走到慕云舒面前时，还冷脸吩咐他要好好照顾许氏，似乎只有训斥了慕云舒，才能体现他们是真心关心许氏的身体。只有娄觉走过来时，关切地看了慕云舒一眼，但又担心这一眼会给慕云舒带来麻烦，很快垂下头：“二嫂也要保重身体。”这话声音极小，若不是慕云舒站在跟前，根本没办法听到。慕云舒愣了一愣，浅笑朝娄觉点了点头。娄家这一窝子豺狼，也就只有这个少年是有心的。不过前世他们接触的并不多。娄鹤云调回京城后不久，娄觉便离开京城去陇西求学，后来一直在外头做官，再没有回到京城。人虽然没有回来，但逢年过节都会派人送东西回来，都是陇西的特产，礼物虽不贵重，这份心意他是记得的。慕云舒淡淡点了点头，算作谢过娄觉的关心。跨出院门，娄觉才留恋地将微侧的脸完全转过来，能与他说上一句话，他是开心的。可这又能如何呢？他只能看着那些人欺负他，什么都做不了。他从没有那一刻如此羡慕二哥，若他可以早生几年该多好，若他早生几年去陇西求学遇到他的人会不会是他？跟在娄觉身后的永仓见自家少爷又失落起来，便猜到他心里在想什么。永仓叹了口气，虽然同情少爷，但这事可不兴被人瞧出端倪。他低声劝道：“爷，奴才瞧二少奶奶今年好像不太一样了，要是以往，夫人说什么就是什么，二奶奶怎么可能把接晨宴的酒菜全撤下去，让夫人难堪？奴才觉着二少奶奶以后不会再受委屈了。”娄觉回想今日发生的事，眸子里竟染上了几分笑意。这一切都是他算计好的吧？她从不是个愚蠢的女子，只是甘愿为家人牺牲罢了。娄觉回头朝海棠院瞧了一眼，对永仓道：“你明儿一早就去把这个月的香、银炭这些东西都领了，能多领点就多领一点。”永仓糊涂了，从前四少爷不愿意多拿家里一分一毫，管事那边送来分利，他都想办法送回去。若银子不够用，他也不怕被人笑话，偷偷帮人抄书攒钱。今天这是怎么了？不仅让他去领东西，还要多领一些。爷，你不是说二少奶奶撑着这个家辛苦，你帮不上她也不能拖累她吗？娄觉笑了笑，眉毛舒展开，乌木般的眼眸中带着让人察觉不到的一丝缱绻。别问了，我叫你这么做，你照做便是。永仓不敢再问，忙点头应了声是。此时的海棠院中，娄燕婉以婆母不喜欢她在娘家过夜为由，急匆匆跟许氏告了辞。房间里只剩下娄鹤云、慕云舒以及娄鹤云的庶妹娄晴。许氏看见儿子眼底的乌青，心疼极了，劝道：“你快回去歇着吧，让你媳妇留下伺候就行。你赶了几日的车，可不能再累着了。”娄鹤云皱着眉，想着葛老的话，终究是没好意思让慕云舒留下。儿子不累，等您吃了药，我看您歇下再回。许氏也没再劝，便靠在软枕上，问起他这几年在齐州府的事。娄鹤云简单说了，对自己修桥被上面褒奖一事颇为自豪。许氏也听得起劲儿，一直夸赞儿子能干，以后必定大有作为。母子俩聊了一会儿，海棠院的几个大丫鬟就鱼贯走了进来。打头的丫鬟托盘里盛放着药碗，后面几人竟拿着各色蜜饯。娄鹤云见状，嘴唇动了动，忍不住对许氏道：“母亲，葛老说这些甜食和油腻的东西，您不宜多食。”许氏嗔了娄鹤云一眼：“母亲活了这么多年，就没听说过吃东西能把人吃坏的。我都说了，那大夫根本就是个庸医，你莫要听他胡说八道。我就喜欢吃点甜食，莫不是这点小事也不能满足我？”许氏这般说，娄鹤云都不知道该如何劝了。他朝慕云舒看过来，希望慕云舒能帮着劝几句，可慕云舒却没有开口。前世他劝过拦过，可许氏却说他故意苛待他，这一世他绝不会再拦着。第18章恶人自有恶人磨。慕云舒之所以将葛老请来，就是知道许氏有积聚之症。前世娄鹤云归家时，许氏并没有急着将身体不适的消息告知娄鹤云，而是让他先请了大夫回来，想让大夫把他的病情说得严重一些。得知自己因为贪嘴得了病，许氏哪好意思宣扬出去，
命慕云舒不准泄露他的病因，只对娄鹤云说自己是积劳成疾。娄鹤云心疼母亲，因此更加孝顺，想尽办法弥补呵护。之后许氏也不知忌口，照样该吃，该喝。他在旁劝着，许氏就说他黑了心肠，见不得他吃得好，见不得他儿子对他好。后来许氏这病慢慢发展成了消渴症，娄鹤云知晓后，以为他故意向他隐瞒，竟质问他是不是要加害他母亲。慕云舒的眸光淡淡扫了一眼半跪在许氏身边的娄鹤云，既然如此，那这一回他就不再为许氏遮掩。许氏到底得了什么病，怎么得的病，所有人都会慢慢知晓，操心的事情就让娄鹤云自己体会吧，他会尝到其中乐趣的。娄鹤云果然没能劝动许氏，只能让他吃了几块蜜饯。等许氏又躺下了，他才站起身，对着一旁的庶妹娄晴道：“小妹，今日你留下来照顾母亲吧，有什么事让吴妈妈去前院寻我。”娄晴是100个不愿意，自从慕云舒进了门，这种事就不用他来做了，为何今日又要他来给嫡母侍疾？嫡母有多么难伺候，他从前是经历过的。娄晴满眼乞求地看向慕云舒，低低唤了声二嫂，声音里带着怯，听上去很是可怜。但慕云舒却没有应他，这个前世他当做亲妹妹一样宠爱的姑娘，最后却在他背后捅刀子。见慕氏没有搭理他，娄晴有些不可思议，他还想再说些什么，娄鹤云已经皱眉朝他看了过来。娄晴不想让二哥看穿自己有多懒的心思，只能心不甘情不愿应下了。将许氏安顿好后，娄鹤云这才与慕云舒离开了海棠院。夜已深，微风将回廊里的灯笼吹得轻轻晃动，惊起了栖在枝头的几只鸟。两人沉默地走在青石小路上，直到分岔口，娄鹤云才停下了脚步。从海棠院出来，娄鹤云以为慕云舒一定会想办法邀他去淑云院，他在考虑要用什么理由拒绝他。可一路走来，慕云舒一句话也没有说，好像根本不关心他晚上要宿在哪里。为什么会这样？4年来，他每月都会给他寄书信，信上都是些没有意义的琐事，但他还是能写上好几张纸。现在他回来了，他却没有任何话要问了吗？娄鹤云心情越发的烦躁了，见自己停下来，慕云舒也没有回头，韵声道：“你没有话要对我说吗？”慕云舒觉得可笑，前世他什么事都想与他分享，他冷了、热了、渴了、累了，他都会心疼询问，可娄鹤云见到他就躲，好像他是什么瘟神。如今他没话要对他说，他反倒询问起来。他朝娄鹤云扶了一礼，淡淡道：“却是有一件事要与夫君商量。”娄鹤云在心里哼了一声，他就知道慕云舒在装腔作势，给了他杆子他就会顺杆爬，竟开始懊悔刚刚多嘴问了那么一句。不料慕云舒却是道：“阁老刚刚的话夫君也听到了，妾身的确觉得最近身体不大好，因是没办法伺候夫君了，所以烦请夫君这些日子留在清河园吧，妾身会选几个得力的丫鬟去清河院。”娄鹤云怔了怔，没想到慕云舒非但今日没请他去他的院子，还直接给他安排到了清河院，这女人到底是怎么想的？欲擒故纵吗？被这女人往外推，娄鹤云莫名觉着有些羞恼，冷道：“我公务繁忙，本也没打算住进淑云院，那就住在清河园吧。”不用与娄鹤云周旋，慕云舒只觉轻松了不少，脸上那假笑竟真切了一些。那妾身不打扰夫君了，妾身告退。说着，他没有任何眷恋，转身就朝淑云院走去。望着慕云舒离去的背影，娄鹤云深深皱起了眉头。他身边的小厮满福见自家也不高兴，上来劝道：“奶奶估计因为您没告诉他归期，跟您耍小性子呢，爷要不要哄一哄？”娄鹤云眉头的川子更深了，哄他只会纵得他更加小家子气。我那么多正经事要做，怎会顾得上这点小事？不必理他，叫他自己想通才行。满福称了声是，也觉二少奶奶会想清楚自己没有闹脾气的资本，过不了多久过来巡爷了，于是不再多话，跟着娄鹤云回了清河园。次日，慕云舒以养病为由，一觉睡到了日上3竿，嫁入娄府近4年，这是他第一次睡懒觉，第一次没有早早去给许氏请安。他觉得自己好像已经许久没有睡得如此安稳了，不必惦记这个，想着那个，只觉浑身都舒畅起来。帘子被人轻轻挑起，宝珠小心翼翼地露出了小脑袋瓜，见慕云舒已经醒了，他才敢端着水盆走进来。“奶奶，您今天气色好多了。”慕云舒起身坐到铜镜前，果见那浮肿的脸有了些许缓解。宝珠将打湿的热毛巾递给了慕云舒，认真地道：“阁老说的没错，您是该多休息了。”这一次，慕云舒没有忧心忡忡的推辞，而是颔了颔首：“我会。”宝珠见慕云舒能为自己着想，真心的替他开心，一边为慕云舒挽发，一边笑着道：“奶奶，您不知道，今儿一早府里可热闹了。”慕云舒透过铜镜朝宝珠宠溺一笑：“别卖关子了，发生了何事？”他知道自己放手后，娄府那些人定不会让他失望，只是没想到这么快就有热闹看了。宝珠口气轻快地道：“是三爷，昨儿咱们把兵都抬走了，三爷房里没了兵，夜里热得睡不安稳，闹腾一晚上，今儿一早就跑到夫人那里去闹。夫人说头痛，说这些事都是您管着的，三爷就跑到咱们院子里来，嚷着要见您。”慕云舒扬起秀眉，
他竟然睡得这么沉，完全没有听到院子里的吵闹声。第19章有什么是不一样了？慕云舒见院外没有声音了，便问：“那他怎么走了？”宝珠笑着回道：“翠玉见您睡着，怕三爷惊了您，就跟三爷说您病了，暂时管不了府里的事，还跟三爷说您抬走冰凌也是迫不得已，将昨日大姑奶奶要走铺子的事儿跟三爷说了。”慕云舒弯了弯唇，宝珠和翠玉都很聪明，不用他多说什么，他们就能理解他的意思，把事情做得很好。楼凤鸣早就被许氏给宠坏了，那就是个混不吝，根本不讲道理，谁叫他不好过，他就会叫谁不好过。这样的性子倒是也好利用。被翠玉这样一点拨，楼凤鸣便会认为是楼燕婉让他用不到兵的，他可不会管楼燕婉的目的是什么，只会去找楼燕婉的麻烦。他去蔡府了？慕云舒漫不经心地问了一句。宝珠惊得将一对圆圆的眸子瞪得更圆了。您怎么知道？没错，三爷得知没了铺子，楼府以后就用不到兵了，气哼哼跑去蔡府闹了。听说大姑奶奶一开门，三爷就给她泼了一桶泔水，还骂大姑奶奶不要脸，嫁出去的女儿天天惦记娘家的东西，拿着半条馊肉哄二哥，舔着脸说宴席都是他置办的，其实隔三差五来楼府打秋风，还骂蔡府自己没本事，竟怂恿西到娘家要东西，让大姑奶奶将铺子吐出来。慕云舒失笑，这的确是他这小叔子能干出来的混事。对付无耻的人，那就需要给他找个更加无耻的人才行。宝珠也笑，听说三爷骂得可难听了，把蔡府老太太气得差点背过去，周围还围上来不少百姓。大姑奶奶想解释，可不好说要铺子是要拿去走后门的，被三爷骂得直跳脚，却找不出反驳的话来，后来被气得直哭，场面更乱了。慕云舒并不惊讶，似乎这情形早在他意料之中。楼燕婉拿了什么打发楼凤鸣？宝珠又张了张嘴，他还没有说后面发生的事情，二少奶奶怎么就知道大姑奶奶没有归还铺子的事？他回道：奴婢听说大姑奶奶被三爷给吵怕了，求了他的婆母给三爷抬了一箱子冰，还塞给三爷一些陪嫁首饰，这才将三爷打发走了。不过周围许多百姓都瞧见了，大家伙今儿茶余饭后可有的聊了。虽然让大姑奶奶吃了瘪，宝珠心里很解气，可想起楼燕婉昨日跟楼鹤云邀功的样子，他又忧心道：奶奶，三爷也没能把铺子要回来，您真的要便宜大姑奶奶？奴婢总觉着大姑奶奶不会那么好心的帮二爷。不急，慕云舒将一旁的账本拿起来翻看，但道：这个铺子给他带来的麻烦还只是个开始而已，这辈子的时间都是赚来的，他可以跟他们慢慢玩。看了一会儿账册，慕云舒将视线定在账册里的一行字上，看见那行字，他平静的眸色终于有了些许变化。嫌疑案是大嫂楚曼娘现居的地方，楼家大爷在战场失踪，楚曼娘就以为夫祈福为由住进了嫌疑庵。现在想来，应该是得知自己怀了楼鹤云的孩子，怕事情藏不住，所以找了个隐蔽的地方将孩子生了下来，不必伺候婆母，还能博得深情的好名声，真是一举多得。可笑她嫁进侯府后，每月都给嫌疑庵捐不少香油钱，只因楼鹤云说这样可以保大哥平安归来。当时他还觉得夫君重情，每月都会超出分利地给嫌疑庵捐银子，哪里知晓这些钱并不是祈祷楼大爷早日归来，而是养着楚曼娘，让她不必吃苦受罪。慕云舒自嘲地笑了笑，将账本轻轻合上。宝珠，这个月把给嫌疑庵的香火也停了吧？宝珠意外地朝慕云舒看了过来，不解道：奶奶，您不是说其他银子可以省省，这个银子不能省吗？而且这银子要是停了，万一大爷那边传出什么噩耗，夫人定会拿这事跟您闹的。心诚则灵，佛祖看的是心不是银子，大嫂那么诚心，定会感动佛祖的。佛祖若是没被感动，只能说明他的心还不够诚。母亲若不愿意，自己从宫中出银子便是，这钱咱们不花了。宝珠这才反应过来，府里的开销都是用的二奶奶的嫁妆，楼府的事当然要楼府自己出银子。二爷已经回来了，没有还让奶奶贴补的道理。奴婢知道了，这就叫人去传话，您就放心吧。慕云舒满意点点头，宝珠做事他很放心。用了早点，他便叫人从书架上找来几本医书翻阅，钱是他一心扑在这个家里，放弃太多自己喜欢的东西，这一生当然要一点点找回来。慕云舒悠闲在院子里看书，海棠院那边就没这般惬意了。如今正是酷暑，许氏身子不爽，本就烦躁，没了日日送来的冰酪浆，他觉着浑身都不舒服。瞪了一眼跪在一旁为他扇风的楼晴，许氏运声道：是没给你吃饭还是怎么着？不会用点力气？楼晴委屈的眼睛都红了，他已经在这里跪一个时辰了，手腕都红肿了，摇一下就刺骨的疼，真的是没有力气了。可他不敢顶撞许氏，他这嫡母不会当面把他怎么着，可出了门就会与旁人说他的不是，女儿家脸面最重要，他可不想毁了名声。这个时候他竟有点想念慕云舒了，嫡母为难他的时候，也就只有那个傻女人会帮他解围。也不知道那女人是不是听到他跟大姐聊他的坏话了，昨日竟然没有帮他解围。可他说的又没有错，慕云舒的确又丑又不会打扮，哪有男人会喜欢他那个样子的？
他自己得不到二哥哥的心，怎么能怪他呢？娄晴想着心事就走了神。许氏觉得风又弱了下来，烦躁地坐起了身，下意识朝罗汉榻上的小井摸去，常放在那里的果盘和糕点竟都不见了。怎么，冰没了，厨子也死了？许氏捶着胸口气道：慕云舒他好狠的心，他这是故意跟我作对啊！吴妈妈低声劝道：夫人，不是二奶奶吩咐的，是二爷。早上请来的几个大夫和葛大夫说的差不多，让您注意忌口。二爷担心您的病，所以让厨房将点心停了。第20章求子。胡扯！许氏哪里能承认自己是得了大夫说的那种病，为了颜面也不能承认。定是慕氏那烂了心肝的女人买通了大夫来害我。我不信吃个点心能把人吃出什么来。一想到他这病因传出去，不知有多少人会笑话他，许氏心中郁结，竟委屈地哭了起来。吴妈妈无奈，只能将娄鹤云请过来安慰。娄鹤云刚回京城，许多事还没做，有点焦头烂额，但听到母亲有事，还是放下了所有事来了海棠院。进门还未坐稳，许氏就对他一顿抱怨，说那些大夫都是慕氏找来害他的，他怎么会得那样丢人现眼的病？若娄鹤云还认他这个母亲，就当什么也没发生过，与别人说是大夫误诊了，不然他真的没脸活下去了。娄鹤云看着母亲痛哭流涕的样子，有些怔愣，他并不太能理解许氏的想法。大夫有多大的胆子敢谎报病情？更何况他找了2、3个大夫，说法都是一样的，有病应该听医嘱安心治病才对。可他与许氏说了一会儿道理，许氏根本不听，不由让他头都开始痛起来。从前母亲的确也有不听劝的毛病，可慕氏进门后，他便专心正事，很少收到母亲唠叨抱怨的书信，还以为是他当官后家里摆脱了窘境，母亲的性子也变了呢。娄鹤云苦口婆心地劝了好一会儿，许氏仍是痛哭不止，最后只能妥协地叫人早晚送些点心过来，寻思只吃一点点应无大碍，母亲自己应该可以掌握分寸。见儿子让步，许氏这才收了哭声。他也不光为挣那一口点心，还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只要他吃了点心没有事，就能证明慕氏害他，昨日丢的脸也就能挽回来了。所以他不仅要吃，还得当着众人的面多吃。心里这样想，倒也没在儿子面前说出来。娄鹤云陪了许氏一会儿就要回去忙公务，可许氏不太乐意，又是让娄鹤云陪了他好一会儿才放人离开。出了海棠院，娄鹤云疲惫地捏了捏眉心，本以为回到家会轻松一些，可事情怎么与他想的不一样？娄府这几年到底发生了什么？娄鹤云走后不久，下人就送来了2盘点心，是许氏最爱的核桃起酥和白玉双方糕。许氏满意的将一块糕点放在嘴里，却觉有点干腻，想起三儿子从蔡府抬回了一些冰，就让下人去给他做几碗冰酪，要多多放糖的那种。娄晴听得直咽口水，这些东西以前也不少他的，总吃也不觉得怎样，可现在他又累又渴，真的十分渴望能饮上一碗。想到这儿，他不由又埋怨起慕云舒，若不是他断了府里的冰，他怎会苦哈哈的在这里给嫡母扇凉？眼里有金光闪过，娄晴凑近许氏，低声道：母亲，您觉不觉得二嫂嫂好像跟之前不太一样了？许氏咀嚼的动作一顿，朝娄晴看了过来。你想说什么？娄晴咬了咬唇，讨好道：母亲，我是在想，二嫂嫂不会有什么二心吧？她嫁妆那么丰厚，进娄府的时候，抬嫁妆的人都挤满了整条西武街，怎么可能连冰凌的钱都付不起？何至于要把府里的冰都送走？许氏将糕点咽下，沉着脸思索起来。他之前确实没考虑那么多，因为慕氏从来不敢跟他说谎。可现在想想，娄晴的话也不无道理。就算慕云舒的铺子都在亏钱，他还有个富商爹爹在，没有银子写封信回去就是了。要是不是那些兵，昨日怎会闹出那样的笑话？可若说慕云舒有什么二心，他却是不信的。这几年慕云舒费尽心思讨好他们，能有什么心思？不过是想在贺云面前邀宠罢了。二心，就他也配？许氏轻蔑地咕哝了一句：若是被娄家休弃，他那样貌那身段，嫁给你腿子人都嫌弃。母亲说的是。娄晴认同地点了点头，但还是装作有些忧心地道：也许是我多想了，我以为二嫂嫁到娄家，咱们就是一家人不分彼此。可二嫂嫂明明还有很多私产，却叫咱们过得如此拮据。若是母亲掌家，定不会让哥哥们受这种苦。娄晴这话说进了许氏的心坎里，说到底就是让慕氏手中捏了银子，他才会生出这个家是由他管着的错觉。若把他的嫁妆都收到他手里，看慕氏还敢不敢跟他耍心眼？许氏虽想要得到慕氏的嫁妆，可也知道嫁妆是女子的私有财产，只会留给自己的子女，他想要强要过来几乎是不可能的。皱眉沉思了好一会儿，许氏眼神忽的一亮，他怎么忘记了，等希儿过继给慕氏，她就是慕氏的女儿，慕氏的嫁妆不都是希儿的？到时候他让慕云舒早点将希儿的嫁妆备出来，交给他管着，慕氏没有理由拒绝。越想心越热，许氏觉得眼前的娄晴都顺眼了一些。得了，你也不必在这伺候了，回去歇着吧，明日随我和你二嫂嫂去寺里上香。娄晴终于能回去歇着了，高兴的眼泪都快流出来了，忙应了声是，起身退出了海棠院。等娄晴离开，许氏才朝吴妈妈招了招手：
你去书院跑一趟，跟穆氏说明日陪我去寺里祈福。怕穆云舒找理由拒绝，许氏补充道，就说去为他求子，再就是让贺云仕途平顺。为了孩子和贺云，他不敢不从。吴妈妈皱了一下眉，可最终还是点头应了，转身就出了屋子。不到半炷香的功夫，他便返回了海棠院。见吴妈妈这么快回来，许氏有些不安。怎么？他拒绝了？吴妈妈摇头，没有，二奶奶答应得很痛快，老奴还没等说是去求子，二奶奶便应了。许氏撇了撇嘴，看来是他多虑了。他听闻昨日二儿子宿在了清河园，估计那女人发现折腾了这么一出，最后也没能让二儿子多看他几眼，这才又变得乖顺起来。而且就算吴妈妈不说，穆云舒也应该知道去广昭寺是为了求子，所以才那么迫不及待地答应下来吧。既然穆氏同意出行，那希儿的事也就算是成了。许氏心中放下一块石头，又让吴妈妈给娄鹤云报了信。第21章，他不在乎他的心思了。舒云院，紫金寿形香炉里吐着淡淡木香，给燥热的天气带来了几分清爽。穆云舒从梨花木小榻上起了身，将脸上的药泥洗去。宝珠立即抱着铜镜走了过来，看着铜镜中穆云舒那变得光滑许多的脸，宝珠惊奇地张大了嘴巴。奶奶，老太爷给您留的这方子也太神奇了，只用了2、3日，您的脸就白嫩不少呢，晒斑都不见了。穆云舒笑着点了一下宝珠的额头，他知道根本没有宝珠说的那么夸张，不过长期保养下去，他的脸会慢慢好起来的。前世他总听人说女子的样貌不重要，品性才重要，所以没有在意这张脸。可当他变老变丑后，那些人非但没有再说容貌不重要，还笑话他，羞辱他。如今他不会再听那些可笑的话，女子爱美不是罪过，不为取悦他人，只为自己开心。翠玉也是一脸欣慰，一边帮穆云舒梳理着长长的秀发，一边道，奴婢觉得也不光是这方子好，奶奶这2日不再操心府里的事，夜里都睡得安稳了许多，奴婢看您精神多了，眼神都变得不一样了。宝珠忙跟着点头，奶奶之前就是为这个家耗了太多心血，可气的是二爷竟然还不知。不过奶奶您变得越来越漂亮，二爷一定会被您迷住的，您早点生下小小少爷，日子会越来越好的。听宝珠还对娄鹤云心存幻想，穆云舒不由摇了摇头。翠玉更懂察言观色，见穆云舒频频蹙眉，便知他不想听到二爷的事，低声对宝珠提醒道，以后莫要再提二爷了，让奶奶心烦。宝珠也瞧见穆云舒因为听到娄鹤云的名字，脸上的笑容都消失了，不由心疼了起来。奶奶，奴婢知道您失望，可您和二爷终究是夫妻，二爷只是被蒙蔽了，等二爷瞧见您的好，他定会回心转意的。他觉着二爷心里是有二奶奶的，他还记得二奶奶未出嫁时2人在陇西偶遇时的情形。那时候二爷在陇西求学，为赚银子，在一家书斋给人抄书描画。一日有位富商让二爷把一幅名画的落款换成他的名字，二爷因为描得入神给忘记了，富商因此差点叫人掀了书斋。书斋掌柜让二爷给富商赔罪，二爷一身傲气，觉得富商欺世盗名，就是不肯低头。是二奶奶帮二爷解了围，通过书斋东家之手给富商赔了银子，这件事裁了。二爷知二奶奶家境优渥，没敢攀谈，只悄悄为二奶奶画了好些幅画。后来二爷高中便跑到穆家求亲，还带来了他为二奶奶画的画，整整一个香笼。淑云院里没什么特别的装饰，墙壁上挂的全是二爷给二奶奶画的画，若是不喜欢，怎么会用这么多心思呢？清风拂过轩窗，将纱帘扬起，也拂动了穆云舒额前碎发。夕阳下，穆云舒单手倚在桌上，目光落在了墙上挂着的那些字画上。他其实想不明白，为何他万事不敢行差踏错，那个人的眼神却会从炙热到冷漠，再到仇恨。说什么蒙蔽，不过是没有用心罢了。不过现在这些都不重要了，他不在乎他的心思了。穆云舒出神的时候，没有发现院子里走进来一个人。娄鹤云踏着暮色而来，眉宇间还笼着淡淡的忧色。他并没有急着跨进屋子，也没让院子里的小丫鬟通传，不知出于何种心思，竟然静静站在了窗边。此时房间里传来了穆云舒轻柔的声音，把那些画都撤下来吧。穆云舒将眼神从画上收回来，继续研究祖父留下的那些衣裳。宝珠惊诧地看向穆云舒，画？您是说二爷的画？他不明白二奶奶为何忽然要换掉这些画，可他觉得这样有些不妥，得让二爷知道二奶奶很惦记他才行，那样二爷才会感动，才会记起当年的情谊啊。奶奶，您是怕画脏了吗？这个您别担心，奴婢和翠玉一定会小心保护的。窗外的娄鹤云听到几人的对话，得知穆云舒还珍藏着自己送他的那些画，好像回忆起什么，眼底划过一丝复杂的神色。他一直都知道穆云舒对他的喜欢，正是因为这份喜欢，他才容忍了他的谎言。若不是因为他的欺瞒，他何至于一时气愤喝醉了酒，犯下那样的错事？不仅害了自己，还害了曼娘。虽然对穆云舒心里有恨，可他终究娶了她，还是要为他打算一二，让他收养心儿。他身边算是有了个孩子，不必再担心孤单寂寞。他
他如此为他着想，他应该满意了吧？想到慕云舒见他主动来舒云院，定是会开心到无措。楼鹤云难得的放柔了表情，可还未等他跨进屋子，又听见里面响起了慕云舒轻缓随意的声音：“又不是贵重的东西，保护什么？撤掉吧，哪怕换些风水摆件也好，起码能保咱们舒云院不进邪祟，比这些字画有用。”听到这话，楼鹤云的表情瞬间皲裂，抬起的脚怎么也放不下去了。他的话居然还不如什么风水摆件？这女人从前不是说她的话堪比大家，千金不换？她到底哪句话是真的？是了，她懂得什么？都只是为了迎合他，讨好他才夸赞他，根本就不懂说话。楼鹤云心中气闷，不小心碰到了门边盆栽，险些将盆栽碰倒，慌忙将盆栽扶好。他已经没了进门的心思，狼狈的转身大步离开了。慕云舒微微掀起眼皮，看到窗边那抹青色衣摆消失不见，眼里没有任何波澜。宝珠听到声音，急忙朝门外看去，瞧见那酷似二爷的身影迈出了院门，心里一阵焦急。二奶奶，刚刚好像是二爷来了，他不会听见您刚刚说的话了吧？那可怎生是好？奴婢这就去跟二爷解释，告诉他，只是要将这些字画收藏起来。慕云舒无奈地看了宝珠一眼，苏荣道：“我不是要把这些字画收藏起来，我是真的看倦了。若是能卖，就拿去卖字画的地方换些碎银，换些零嘴回来也好。若卖不出去，就当柴火添了灶炉吧。”第22章可配。翠玉瞧见了慕云舒刚刚的眼神，知道奶奶看见了二爷，那些话他是故意说给二爷听的。虽然惊讶奶奶的改变，但他知道慕云舒做的一切都有他的道理，遂拉了拉宝珠的衣袖，朝他摇了摇头：“照奶奶吩咐去办就是，别扰到奶奶看书了。”说着，他放轻手脚，将字画一幅幅摘了下来，拉着宝珠出了房门。宝珠干着急，却也没有办法，只能抱着画跟着翠玉下去了。天刚亮，楼府下人已开始为去广昭寺祈福做起了准备。楼鹤云也早早来了海棠院给许氏请安。许氏见他眼底有些青紫，心疼地问：“没睡好吗？是公务繁忙，还是清鹤园住着不舒服？怎这般没精打采的？穆氏是怎么照顾人的？”楼鹤云揉了揉眉心，同僚说去冀州查案的皇城卫指挥使已经回京，听说冀州赈灾款一案被他查破，此案牵连甚广，将齐州、知州都牵连进去。他在知州手下做事，不知道会不会遭到波及。同僚们都说这2日要一起拜访那位指挥使，探探他的口风。可他觉得自己清廉爱民，修桥有功，为何要去巴结一个朝廷爪牙？去见实在有辱清明，会被清流看不起，不见又担心同僚给自己穿小鞋。楼鹤云真的是非常烦躁，本想在院子里散散心，无意中走到了舒云院，不想竟听到慕云舒与丫鬟议论他的话，还以为慕云舒听到声音会着急的追出来跟他解释，结果等到深夜都未见人影。算了，那女人8成是没有见到自己，不然以他对她的在乎程度，怎么可能不来与他解释？他什么都不懂，自己跟一个无知妇人计较什么呢？想到用不了多久就能看见仙儿了，楼鹤云又舒了口气。没什么，儿子只是担心仙儿的事。许氏扬嗔了他一眼，母亲应了你的事，何时没有做到过？放心吧，穆氏那性子我比谁都了解，他只会求着你收养仙儿。不过我可要提前叮嘱你，他求你的时候，你可不要着急松口，要让他瞧见咱们的为难，以后才会更尽心对你，对仙儿。楼鹤云有些不忍如此算计一个妇人，张了张嘴，想说点什么，可最后还是把话咽回了肚子里。他们虽然骗了慕云舒，但让仙儿那么天真可爱的孩子陪在慕云舒身边，也是对他好，这是善意的谎言。而来了后，不管是慕云舒还是母亲，应该都会很开心，家里少了烦心事，他也能专心公务。如此想着，楼鹤云的脸上就多了几分释然，对许氏道：“那母亲，咱们尽早出发吧。”许氏知道儿子急，也没推辞，招来迎春将他扶了起来。几人刚迈出门，楼鹤云便瞧见门口停着2顶软轿，讶异的朝许氏看了过去。母亲，我们不是坐马车出门。许氏被搀扶着坐上了轿子，用手里的桑蚕丝扇子遮住了刺眼的阳光。那不是还要走到府门口？走得一身臭汗，如何见人？儿啊，你现在的身份不比从前，我们楼家从前是望族，该讲究的还是要讲究，不能让人瞧低了你。快坐下吧。可楼鹤云觉得这样的讲究并没什么必要，而且母亲的病也不宜久坐，他想劝许氏走走，可这么多下人在，又怕伤了许氏的脸面，只能心情复杂的捏了捏拳，说：“儿子不太习惯，还是您坐吧。”许氏嫌弃太阳晒，便没有再劝楼鹤云，一行人便呼呼啦啦的走出了楼府。慕云舒已经等在了门外，她穿着一身石青色长裙，裙摆上用白线绣着点点花瓣，头上戴着围帽，轻纱直落腰间，素净却不失雅致。这样的慕云舒让楼鹤云有些恍惚，可想起前日见到她的样子，心中那份怦然很快就淡了去。后面走出来的楼晴瞧见慕云舒的这一身裙子，差点没能将眼中的渴望藏好。她装作十分亲昵的走到了慕云舒身边，挽着她的手臂道：“二嫂，你这么早出来等着，
是不是早盼着去寺里上香，求菩萨让你快些怀上灵儿？你这样诚心，菩萨一定能让你如愿的。娄晴知道慕云舒最在意二哥，以为这样说定会让慕云舒开心，不料慕云舒只是淡淡地道：若菩萨真能听到我愿，我更希望他能听见百姓的哭声，让大凤少些苦难。这话已经说得很明白，他去寺里并非为了求子，可娄家人却觉得他是在假装矜持，不好意思在门外议论孩子的事，所以并没有多想。娄晴并不关心百姓疾苦，索性没有去接慕云舒的话，只笑着将眼睛落在了慕云舒的裙子上，夸赞道：二嫂嫂这裙子很漂亮，就是不太衬嫂嫂的肤色，我已经好久没做裙子了，真是羡慕二嫂总能裁新衣裙，这身料子要用半匹布吧。娄晴的言外之意是想让慕云舒将剩下的布料送与他，他甚至在心里想着，这料子穿在他身上的样子定是比慕云舒要漂亮许多，这样的贵重的料子只有他穿上才不算可惜。前世慕云舒心疼这个不受许氏疼爱的小姑子，的确有什么好东西都会分给他一些，让人不会觉得她是娄家庶女就轻贱于他。可娄晴与人是如何说的呢？他说他捡不要的，用剩的东西丢给他，对他施恩不过是彰显她是这个家的女主子，根本不是真心对他好。慕云舒懒得应对娄晴虚伪的嘴脸，抽回自己手，说是用了半匹，余下的我赏给了宝珠和翠玉，他们也好久没做新裙子了。娄晴都惊了，那两个丫头就是奴才，他们不做新裙子不是应该的，怎能跟他比？她可是娄家的小姐啊。慕云舒知道娄晴心里在想什么，但他没有多看她一眼。他对谁好，珍视的是那份感情，何曾看过身份？欺他、辱他的人，什么时候也配与他谈身份？不再多言，慕云舒缓步朝马车走去。娄鹤云已经将许氏扶上了马车，转身便朝慕云舒伸过手来。可慕云舒并没有去触碰娄鹤云，轻轻扶着车厢，稳稳地登上了马车。第23章再见仙儿。慕云舒没有扶他，这让娄鹤云怔了一怔，停在半空中的手掌忙化成了拳，放在嘴边轻咳2声。这女人怎么回事？自己主动亲近他，他居然躲开了。是了，一定因为他戴着帷帽才没有看见他的手，否则怎么可能越过他直接上了车？如果他知道自己错过了什么，一定很后悔吧。宽慰了自己一句，娄鹤云脸上的窘态才散去了一些，也跟着登上了马车。进了车厢，娄鹤云正瞧见慕云舒将帷帽摘下，只是他脸上竟还戴着面纱，看不见面容。他心中不解，正想问问慕云舒为何戴着面纱，却见许氏皱着眉头朝他摇了摇头。在许氏看来，慕云舒此举无非2种可能，要么就是自卑于自己的容貌，怕被儿子嫌弃，要么就是故意吸引儿子注意，想让儿子关心。儿子若真的主动询问，那就着了这女人的道儿，会让他得寸进尺的。他给娄鹤云使了个眼色，让他好好坐下，不必去理会慕云舒，等一会儿自有慕云舒来求他们的。娄鹤云只好忍下了口里的话，静静坐到了一旁。许氏本以为他这样晾着慕云舒，慕云舒就会心慌，会想着找机会跟他们说话，求着他不要生他的气，却不料一路上慕云舒都没有开口，只静静端坐着，甚至没有朝儿子的方向多看一眼，规矩的如同一座瓷观音。他拧紧眉头，竟有些看不懂慕云舒到底在想什么。去广昭寺求子不过是一个幌子，娄府众人来到广昭寺上了香，便一刻未停地折返回了都城。马车驶入城门没多久，车厢忽然一歪，惊得几人下意识扶紧了车厢。车夫死死勒住了缰绳，好一会儿才将马车停稳。二爷，路上突然冲出来一个孩子。听到这与上一世如出一辙的理由，慕云舒漆黑的瞳仁里闪过一丝幽光，嘴唇也抿成了一线。娄鹤云做事要下车，却被许氏按在了座位上。他给娄鹤云使了个眼色，让他沉住气，提醒他这件事得让慕云舒来求他们才行。娄鹤云飞快地看了慕云舒一眼，犹豫了一会儿，还是听话地坐回到座位上，等待许氏的安排。没一会儿，车外就传来了一个男人的叫骂声：小崽子，居然还敢逃跑，看我不打死你！声音未落，鞭打声就响了起来，随之而来的是小女孩的惨叫和求饶声：疼，好疼！呜，不要再打了，我不敢再跑了，放过我吧，求求你了！女孩的声音听上去很可怜，估计不管是谁遇到这种情况，可能都会被激起保护欲，出面拦上一拦。许氏等着慕云舒开口，可慕云舒却好像没有听见声音一样，稳稳坐着，完全无动于衷。这让许氏整个人都懵了。慕云舒不开口帮忙，下面的戏要怎么唱？男人抽了几鞭子，见车里毫无反应，咬着牙继续朝女孩抽了几鞭，叫你跑，必须让你尝尝记性，看你下回还敢不敢跑了。娄鹤云听到仙儿的哭喊声，心都跟着疼了起来，实在没能忍住，对慕云舒道：听上去是个孩子，怎能受到了这样的鞭打？你跟我下车看看吧。许氏见儿子没能沉住气，只能对慕云舒吩咐道：听上去怪可怜的，走吧，下去看看怎么回事。许氏和娄鹤云下了车，慕云舒当然不会自己留在马车上，这样好的一出戏，不看实在浪费了。
他将帷帽戴在了头上，跟着缓步下了马车。楼府的车队已经靠着路边停了下来，周围已经围了不少人。宝珠和翠玉从后面的马车下来，小跑着来到了慕云舒身边。看着周围有些熟悉的环境，以及那个他们见过的八脸大汉，宝珠不由紧张地朝慕云舒看了过去。还是翠玉要沉稳些，他拉了拉宝珠的衣袖，朝他摇了摇头，让他不要坏了奶奶的安排。几人下车后，金大川并未停手，而是用了更大的力气朝小女孩抽打过去。好在两人隔着些距离，鞭子只在小女孩身边掠过。可这一下还是惊得周围人发出了一声低呼，无不对男人的凶残感到气愤。男人并未在意周围人的目光，而是恶狠狠地要去拖拽小女孩。小女孩大惊，爬起身就朝慕云舒的方向躲了过去，拽着她的衣裙躲在了他的身后。慕云舒垂下头，正撞见小女孩那双含着眼泪的眼睛。女孩的眼睛很漂亮，很惹人怜爱。慕云舒如今才发现，娄仙儿跟楚曼娘是有几分神似的。前一世她也是这样扑过来，软糯糯的向他求救，然后他就想尽办法将她护在身后，把最好的都给她，一护就护了10年。慕云舒不会将娄鹤云的背叛怪在如今这个心智还未成熟的孩子身上，可他会把所有的爱都收回来，再不会傻傻的去当那个不知好歹的老妖婆了。滚回来，弄脏了贵人的衣裳，把你卖了也赔不起。金大川瞪了娄仙儿一眼，做事就要去拉扯她，可女孩没有听他的话，只眨着一双泪眼望着慕云舒，把她的裙子攥得更紧了。事情进展到这一刻，许氏满意的勾起嘴角，等待慕云舒将娄仙儿护在怀里，然后与男人讨价还价，救下仙儿。可让他意外的是，慕云舒的眼神没有在仙儿身上停留多久，他只是侧了侧身子，将躲在他身后的娄仙儿露了出来。许氏额头青筋直跳，事情怎么完全脱离了他的设想？本还想拿捏慕云舒一下，现在哪里还能顾得上，只能自己走出来，拦在了娄仙儿的面前，瞪着金大川道：“你要做什么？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当街施暴，没了王法吗？”金大川打量了娄家众人一眼，将鞭子塞回腰间，拱手道：“这位夫人息怒，小的也不想这么做，可这些小崽子实在是不管不行，一不留神就偷偷跑了，少了人，牙行要为难小的，小的混口饭吃也是没有办法。”这时候，娄仙儿摇着慕云舒的裙摆，哭道：“夫人，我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您救救我吧。”第24章莫归莫之许。小女孩眼睛里蒙着一层水雾，叫人心生怜惜。好可怜的小丫头，再打下去怕活不了多久了。哎，造孽啊！要是有个富贵人家能收留就好了。这小姑娘好漂亮啊，你们说她不会是被拐来的吧？真可怜啊！听着周围的议论声，娄鹤云和许氏紧张地观察着慕云舒的表情，气氛已经被烘托到这里了，他总该提留下仙儿的话了吧？慕云舒垂下眸子，当作没有看到许氏和娄鹤云眼中的殷切，只叫宝珠从车上拿了几块糕点下来，交给了娄仙儿。饿了就吃吧，不过我这里还有，吃完就回去吧。娄仙儿愣住了，这怎么跟祖母说的不一样？不是说只要她装的可怜一些，这个女人就会把她留下来吗？翠玉见孩子拿着食物发呆，并没有吃的意思，觉察出哪里不对，蹙眉问：“不是饿了吗？怎么不吃？还是不合口味？”娄仙儿一点也不饿，被翠玉问的一慌，忍不住偷偷朝许氏看了过去。许氏见慕云舒如何都不上道，气得牙痒，看你都把孩子吓着了，回什么回？这孩子这么可怜，回到那个狼窝窝可怎么活？慕氏，你的心怎么这么狠啊？娄鹤云脸色也沉了下来，甚至开始后悔今日的安排。他想让仙儿回娄府，同样也是想让慕云舒身边有个孩子，因此他才一直没有给仙儿找个庶母带回娄家。亏他还以为他性子柔和，应该是个不错的母亲。早知道慕云舒对待孩子会是这样的态度，他就不会多此一举了。你送他回去，可想过他以后怎么活？娄鹤云质问了慕云舒一句，若是不知情的，还以为小女孩如今的惨状是慕云舒造成的。慕云舒透过帷帽上的轻纱朝娄鹤云看来，把他卖到人牙子手上，他父母可曾想过他的以后？这话夫君该问他的父母，怎么问起妾身来？你……娄鹤云被噎住，真是又气又不知道如何辩解。若就这样把仙儿送回去，以后就难再找到好的借口带他回娄府了。许氏也没有料到事情的发展会是这样，可无论如何都不能让心儿就这么回去，只能硬着头皮对慕云舒命令道：“好了，既然碰见了，说明咱们娄家与这个孩子有缘，把这孩子留下吧，回头你给这个伢子补些银子。”慕云舒缓缓朝许氏扶了一礼：“母亲，府上奴仆已经够多了，念着多年跟随的情分，所以没有裁减。您带回一个小姑娘，要把她放进哪个院子？这么小的年纪，若让她去外院做粗活，好像也不大合适吧？”这话一出口，几个院子里的丫鬟都有点紧张地看向了许氏。月银就那么多，多一个人分他们就少一分收入，这年景谁家里都不好过，家中都盼着他们的月例活命，他们怎么愿意与别人分银子？刚刚对小姑娘升起的同情心瞬间就被熄灭了。许氏眼角抖了一抖，急得声音都破了音：“我何时说要让她做奴婢？”慕云舒疑惑地皱了皱眉，
既然不做奴婢，母亲是想收她做养女？许氏差点被慕云舒气晕过去。孙女变女儿，那不是乱了套？她怎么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你不要胡说，我是喜欢这个小姑娘，可我这个年岁怎么可能收养她？慕云舒疑惑，母亲既不想收养她，又不要她做奴婢，儿媳实在不知母亲的意思，还请母亲明示。听到慕云舒终于把话绕到了正题上，许氏暗暗松了口气。你今日去寺里求子，回来咱们便遇到这么一个这么惹人怜爱的孩子，说明这是菩萨赐给你的机缘。你把他认下吧，以后好好待他，我们会把他当成你亲生的一样看待，就算你以后无所出也没有关系。周围百姓们听到这句话，无不都在低声称赞娄夫人菩萨心肠。这是西武街娄家的娄夫人吧？娄家也算大户了，这小姑娘命可真好啊。我听说这位娄二奶奶成亲4载都未诞下一儿半女，娄夫人想让儿子收养的孩子也情有可原，竟还愿把这孩子当成娄二奶奶的亲生骨肉，这么替儿媳着想的婆母去哪找啊？可我瞧二少奶奶好像不大乐意，她年纪不大，应该是想有个自己亲生骨肉吧。不过是个女娃，又碍不着嫡子什么，没准有了这女娃，二奶奶才能怀上身孕，这种事很是邪门嘞。你没听娄夫人说吗？他们去寺中求子，回来就遇见这个小姑娘，也许真是菩萨显灵安排了这缘分。而且娄家那么富贵，多养个孩子又如何？又不用她亲自拉扯，娄二奶奶怎如此小气？听到众人的议论声，翠玉和宝珠脸都气白了。二少奶奶没跟二爷圆房，怎么可能有自己的孩子？这些人不知内情，说的好像二少奶奶无法生育，又不愿让二爷认别的孩子一样。两人心中焦急，但不敢多言，怕给慕云舒添乱，只紧张地皱着眉看向慕云舒。与此同时，另一条巷子里缓缓驶出了一辆马车，那马车车身是黑楠木制成，四周用绣了暗纹的软烟罗装裹，镶嵌银片的车窗被天香纱遮挡，让人没办法瞧见里面是何等的奢华。原本安静窝在车厢角落里的奶狗突然抬起了小脑袋，耳朵也跟着竖了起来，他的表情变得有些激动，撒腿就要朝车厢外跑去。坐在车厢一侧的华服男人发现了他的异常，伸手一捞将奶狗抱了回来，揉着他的脑袋挑眉道：小东西干嘛去？老老实实待着，仔细跑丢了。奶狗好像很着急，朝着男人扑棱着小短腿，嘴里还发出了嗷嗷的叫声。这声音惊醒了另一侧闭着眼睛休息的男子。男子肤色有些苍白，但这并不影响他的俊美，一双剑眉斜入鬓边，下颚线条清晰的犹如刀剑雕刻出来的一般精致。他缓缓睁开一双凌厉的锐凤眼，深邃的眼眸中露出了几分疑惑。华服男人感受到他的目光，朝他看了过来，笑道：知许，这小东西可不如他娘听话，要不本王抱回去帮你调教几日吧。第25章无言女。听萧正奇提起小家伙的娘亲，莫归轻轻蹙起了浓眉，眼底的冷芒中透着恨和令人不易察觉的痛。萧正奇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讪笑了一声，安慰道：元宝为救你而死，死得其所，说起来你这一次真是凶险，以后寻到你的救命恩人，本王一定要好好谢谢他。元宝是奶狗的娘亲，跟着莫归破了许多案子。莫归查冀州赈灾款一案时，冀州几个涉案官员害怕事情败露，收买了他的部下，想将莫归暗杀于冀州。元宝发现了不对，拼死拖住了，想要给莫归下的部下，这才让莫归得以回到京都。人是回来了，但伤的也不轻，大夫说他这次是九死一生，若不是有人救了他，不死也残废了。案子破得很漂亮，可惜元宝再也回不来了。萧正奇理解莫归的心情，但他不喜欢凝重的气氛，挠着奶狗的肚皮笑问：你给他取名字了没有？叫踏雪怎么样？威武霸气。要不叫寻梅也不错，文雅又好听。莫归的眉头皱得更紧了，一点没掩饰心中的嫌弃。难听。萧正奇撇了撇嘴，一副你这铁疙瘩真是不懂风情的表情。怎么难听了？总不能叫什么阿福、阿旺的，那才俗气。不料当他说出阿旺这名字时，奶狗竟然兴奋地汪了一声，小尾巴也欢快地摇了起来，似乎很中意这个名字。萧正奇惊了，瞪着眼睛对奶狗道：你什么品味？打死也不能叫这个名字，本王不同意。莫归没有理会与阿旺斗嘴的萧正奇，他听到街道上有嘈杂的吵闹声，撑着身子向前探了探，掀起车帘一角，对车夫问道：出什么事了？街上人很多，马车行驶得很慢。车夫听到询问，就侧头回道：哦，回莫爷，是一个孩子从人牙子手里跑了出来，不小心撞到了娄府的马车。萧正奇听说有热闹瞧，直接将车帘掀了起来。娄家？哪个娄家？车夫答道：回七爷，西武街娄府，祖上好像出过一个探花。见萧正奇显然对这样的人家没什么印象，车夫又补充了一句：他们家二爷刚从齐州回来，好像因为修桥立了功，今岁考核后应是会升迁，算是同科里较为出众的了。闻言，一直没什么表情的莫归挑了挑长眉，喃喃道：是他？你知道他？萧正奇好奇地朝莫归看了过来，
能被皇城卫指挥使记住的人，十有八九是贪官污吏。可这娄二爷造桥有功，听上去倒不像是个贪官。莫归没有回答萧正奇的话，而是对车夫道，继续说。车夫跟在七皇子身边，什么风浪没见过，可莫归的声音还是让他心头一凛。这也不能怪他胆小，实在是这位爷寒气太重。他立马恭敬回道，小的也是听百姓们议论，说是那小女孩被人伢子殴打虐待，娄家人瞧那她可怜，想让府中多年无所出的二少奶奶将那孩子收养，但那位少奶奶好像不太愿意，所以僵持在这里了。萧正奇面露不悦地道，既然自己不能生，怎还不允许夫君领养？这女人怎么想的？大家也都这么说，觉得这位少夫人不近人情。说着，车夫还惋惜地为娄家叹了口气，奴才听闻娄府那位二少奶奶貌若无颜，现在看这心肠也不怎么好，无貌无德还无后，可惜了娄二爷的好人才。被车夫这么一说，萧正奇对这个娄家二爷也同情了起来。莫归的神色还是淡淡的，在他认为认下一个不知底细的小女孩，不是善良，而是蠢。他透过车帘缝隙瞧见人群中那道素影，轻轻蹙起了眉。这女子似乎有些眼熟，只是还不等他深想，萧正奇就将车帘给放了下来。我差点忘了，你伤还没好，不能吹风。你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父皇能扒了我的皮。萧正奇没有开玩笑，他父皇是真的很在乎莫归。别人以为莫归只是父皇手中的一把刀，好用的刀，他背靠镇国公府，张扬无畏，可以震慑奸臣，也能让那些目中无人的老臣头疼不已。但萧正奇知道并非如此，若无本事，任何一个人也不可能在25的年纪穿着一身飞袍站在朝堂之上。视线被阻隔，莫归也没有继续探究，闭眼休息起来。萧正奇依旧在继续唠叨着，看来这个娄二很不错，这次案子查办了不少官员，倒是空出不少位置来，本王可以跟父皇提上一提，省得父皇日日为无人可用而犯愁。莫归瞥了萧正奇一眼，殿下就知他是个好的，起码是善良正直的，心怀百姓，家有无言女都不休弃，且在地方时还做出了些功绩，说明是有些能力的，可以一试。萧正奇认真道。莫归不置可否地抿起了唇，声音里透着寒凉。若只听这些百姓传言，大凤就不需要皇城卫了。萧正奇觉着莫归似乎对这个娄二爷有些成见，心中有些不解，但他知道莫归不会无缘无故地讨厌某个人。想了想，掀起车帘对车夫道，叫人去查一查，不要被娄家的人发现。是。车夫应了一声，挥鞭催着马车驶出了人群。许氏并没有发现有这样一辆马车从路边经过，听到众人指责慕云舒的话，他只觉得心中畅快了许多。慕云舒不愿意又如何？他受得了百姓的指指点点，最后不还是会跟他妥协？虽然没有达到他想象中的效果，但起码目视达到了。许氏并不想节外生枝，拉起了娄仙儿的手，对慕云舒道：好了，别杵在那里了，这件事就这么决定了，早些回去，等会儿你亲自卫星，为这孩子收拾出一间院子。许氏一锤定音，让同情小女孩的百姓们既高兴又生出几分羡慕来。从此以后，这个无家可归的小女孩就成了官宦人家的小姐，真是飞上了枝头，成了凤凰。第26章雷霆手段，菩萨心肠。人们觉得热闹看尽，正要散去的时候，慕云舒缓缓开了口：母亲，等一等。许氏不耐烦地看了过来，慕氏，你还有什么事？没用慕云舒再开口，金大川忙呲着一口黄牙上前，朝许氏和娄鹤云做了个揖。几位善人，是小的还有事相求，你们既然收养了这一个，也不差其他几个吧？我这里还有几个苦命的孩子，跟着小的个个吃不饱穿不暖，这年头也没人来压刑买人，你们可愿意将他们也带回去？这话让要离去的百姓又停下了脚步。许氏一怔，找这个伢子的时候并没吩咐他说这些，事情已经办妥了，他为何要多这么一句嘴？正想拒绝，金大川已经从人群里拉出了几个孩子，这几个孩子更加瘦弱，脸上半两肉都没有，让人看着都揪心。最大的男孩飞快朝慕云舒看了一眼，虽然看不见慕云舒的样貌，但他已经猜出这就是前2日来找金大川的那位夫人。男孩知道这是他改变命运的机会，也许是唯一的一次机会，遂鼓足了勇气，拉着身边的几个孩子，一下子跪倒在慕云舒和许氏的面前。夫人，也救救我们吧，让我们做什么都好，只求您给我们一条活路。夫人，求求您发发慈悲吧。孩子们没有痛哭流涕地诉说自己的悲惨，可他们眼中对生的渴望比任何话语都能打动人心。这5个孩子的出现让许氏不知所措起来，若认下，那他们都会成为鹤云的继子，到时候可是要分娄家家产的，他怎么可能愿意？可他刚刚态度强硬的让慕云舒认下了心儿，现在有什么理由拒绝别的孩子？许氏气得要死，不停给慕云舒使眼色，让他出面拒绝，可慕云舒却好像根本没有看懂他的意思。他将几个孩子从地上扶起来，目光里透着疼惜的看向许氏：母亲，他们真的好可怜。是很可怜，可你也说今年咱们家也是勉强支撑，收养一个已经吃力了。许氏压抑着怒火，看着身边的娄仙儿道：
这丫头年纪小，又是个女孩子，相比起他们来说更需要咱们帮助，要不还是让他们问问别的好心人吧。许氏话音一落，周围看热闹的人全都低下了头，生怕这件事摊到自己头上。现在到处都缺粮食，谁愿意平白捡个羊子回去？若是个好的也就不说了，万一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岂不是引狼入室了？这时候他们倒是忘了刚刚是怎么数落慕云舒心铁石心肠的了。男孩听了这话，连忙把他身边的小女孩推了过来。夫人，你们不要我们不打紧，收下我妹妹吧，她很听话的，吃的也很少，求求你们把她收下吧。说着，男孩用力朝地上磕了几个头，再抬头时头上已经是一片青紫，可能是因为很久没吃东西了。男孩磕过头后，脑子一阵眩晕，差点栽倒过去。母亲是想选一个最可怜的带回去照顾。慕云舒看向许氏，似在征求他的意见。许氏一怔，这可怜要怎么比较？还不是他觉得谁可怜谁就可怜。正要称是，就见慕云舒竟然抢过金大川手里的鞭子，做事就要朝孩子们抽打过去。孩子们吓坏了，几个男孩迅速将最小的女孩护在身下，颤抖着紧紧抱在一起，似乎这样就能缓解鞭打带来的疼痛。只有娄仙儿懵懵懂懂地看着慕云舒，完全没有害怕，甚至对他手里的鞭子露出了几分好奇之色。大家先是惊愕，随后很快就明白过来，只有经常挨打的孩子才会出现应激反应，那个发呆的女孩看来并没有真正的挨过鞭子。慕云舒当然不会把鞭子打在孩子们身上，他将鞭子交给了宝珠，对几个孩子安抚道：“别怕，以后不会有人再敢打你们。”说着，他抬起头看向翠玉，去给他们拿点吃的过来。翠玉立即点了下头，将放在马车里的点心盒子又拎了出来。食物摆在面前，几个孩子却不敢动，可他们那渴望的眼神是隐藏不住的，周围人甚至听到了他们吞咽口水的声音。他们不由回忆起另外那个小女孩得到食物时的样子，眼中完全没有对食物的炙热。不由有人小声议论起来，之前都没发现，这小女孩脸上虽然脏，可露出来的手脚是白白嫩嫩的，好像没吃过什么苦啊。她嘴里喊着饿，可你瞧她拿着食物并不想吃。你们说她不会是看到贵人的马车故意扑过来的吧？虽然还是有人对漂亮的娄仙儿抱有同情，可他们真的没办法昧着良心说娄仙儿要比那几个孩子还可怜。娄鹤云害怕被人瞧出什么端倪，紧张的看了慕云舒一眼，低声责问道：“你怎么用这种手段来试探孩子们？他们才多大？”慕云舒看着这个天真的夫君，声音淡淡：“这般手段，夫君就看不过去了吗？夫君难道没有听说过，没有雷霆手段，莫显菩萨心肠？总要知道他们真的是因逃荒被卖，而不是另有目的。且母亲也说，要选出一个最需要咱们帮助的孩子来，妾身只是做了一个公平些的决断而已。”这话不由让周围百姓认同的点起了头。二少奶奶说的对，做善事也得了解清楚才行。我刚刚还以为这位娄二奶奶心狠，看来她只是想得更周全，我错怪她了。百姓们的话听得娄鹤云脸上一阵红一阵白，但让他更诧异的是慕云舒能说出这样一番话。慕云舒没有去看娄鹤云变化不定的脸色，而是牵起了最小的那个女孩，缓步走到了许氏面前。这孩子身上一身的伤，不救的话病情恐怕会加重，还有刚刚的情况母亲也看到了，既然母亲和夫君想我领养一个可怜的孩子，那就不行。不等慕云舒将话说完，许氏慌忙打断了他的话。不知从哪里来的野孩子也想进他们娄家做贵小姐，简直异想天开。第27章何为演员？许氏拒绝的话一出口，百姓们都朝他投来了异样的目光。是他叫慕云舒收养孩子，现在慕云舒同意了，他却又反口，怎么看都让人觉得不太对劲。而且既然是让娄二奶奶收养孩子，怎么也要他自己中意才对。慕云舒道：“母亲，之前是儿媳不懂事，现在想通了，母亲和夫君愿意接受这些苦命的孩子，妾身应该支持才对。”许氏尴尬的抽了抽嘴角，这认亲也要讲究眼缘，可怜的人那么多，我们一家也就不过来。已经选定了仙儿，就不要更改了吧。许氏心中着急，把仙儿的名字叫出来都没有察觉。娄鹤云忙补充了一句：“母亲早想要一个乖孙女，已经取好了名字。既然母亲把这名字给了这小女孩，那就这样定下吧。”慕云舒没急着开口，只将视线落在了娄鹤云身上，静静地打量着他。这审视的目光让娄鹤云很是心虚，手心出了一层薄汗。夫人看着为夫作甚？慕云舒淡道：“没什么，就是不解。难道夫君处理公务时也是靠眼缘来解决的？”这话可大可小，让娄鹤云心中猛地一惊。什么是眼缘？在不了解的情况下，只凭自己的喜好来决断，这话传出去，岂不会让别人质疑他的能力？再往深了想，这样的人缺少理智，容易被人拉拢，圣上怎么会喜欢重用这样的人？想通这些，娄鹤云的后背已经被冷汗湿透，还好慕云舒提醒了一句，不然他很可能会因母亲这句话毁了前程。不，当然不是。否认后，他又犯起了愁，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他要怎么才能把仙儿带回去？娄仙儿虽才5岁，但也到了能听懂话的年纪，
见父亲居然没有像祖母一样坚定的要将他带回家，他竟委屈的扁起嘴哭了起来。爹爹，你不要仙儿了吗？听到娄仙儿的话，娄鹤云的心再次颤了颤，一是害怕小女孩不懂事，把真相露了出去，另外也是真的心疼自己的女儿。要不2个孩子都留下吧。娄鹤云实在想不出好的办法，只能退了一步。慕云舒还没有回答，许氏先惊呼了一句：那怎么行？见母亲根本没有明白拒绝领养另一个孩子意味着什么，娄鹤云真的很后悔将这件事交给母亲来办。他刚想劝许氏几句，软软的小女孩已经扑到了他的腿上。不要，希儿不要与别人一起分享爹爹，爹爹是希儿的爹爹，希儿不要别人叫你爹爹。娄希儿自从被送到齐州，一直跟在娄鹤云身边，这次娄鹤云要调回京城，这才叫人先将娄希儿送了回来。娄鹤云身边没有别的女人和孩子，娄希儿拥有了他所有的爱，当然不愿意与别人分享。他虽然聪明，但还不能理解自己这话会给娄鹤云带来多大的麻烦。娄鹤云紧张地摸了摸娄希儿的头，看着慕云舒解释道：小孩子记不清人，可能我与他爹爹长得像，这也是缘分。慕云舒笑了笑，这么蹩脚的理由他也能说得出口，但他看破未说破，现在揭穿娄鹤云，只能说明娄鹤云背着他生下了一个私生女，别人最多唾弃他几句，最后还是会让他大度接纳，反而让娄希儿有了名正言顺的身份，这不是他想要的。慕云舒垂头，又朝自己身边的小女孩看去，那女孩也正眨着一双湿漉漉的眼睛看着他。夫人，小女孩忍着泪意，死死地捏着自己的衣角。您不要为难，阿宁不会跟小姐姐抢爹爹。小女孩的话让慕云舒心口有些酸涩，他轻轻俯身，尽量让自己的眼睛与小女孩平视，让她不会感受到来自大人的压迫感。你叫阿宁？他柔声问。我叫千宁，哥哥们叫我阿宁。小千宁眨着眼睛，十分认真地回答着。你不想跟我离开吗？虽然不敢保证让你富贵，起码可以不叫你挨饿。小千宁歪了歪头，好像真的在仔细思考，然后摇着头对慕云舒道：宁儿谢谢夫人，可阿宁不能丢下哥哥们，阿宁得陪着哥哥们。小千宁的声音与娄希儿一样稚嫩，可这孩子明显比娄希儿更早会更懂事一些。听千宁这样说，修义和修齐两兄弟急红了眼。阿宁，别管我们，哥哥能照顾好自己。你要回来，我和哥就不理你了，咱们口粮本就不多，哪还有多余的分给你。为了小千宁断了回去的念想，兄弟俩甚至冷起了脸，表现出很嫌弃千宁的样子。慕云舒不由想起了自己的哥哥，他也是为自己操碎了心。既然夫君有心帮这些孩子，还是不要厚此薄彼的好，选哪一个都会伤了别的孩子的心，不如将这几个孩子都留下吧。慕云舒轻声道。许氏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睛，多个女孩他还不想收养，现在竟要把这些都带回去。你说什么？几个都留下？你疯了！平白养这么多不相干的人，就算让慕云舒出银子，他也心疼。那银子以后可都是他和儿子的。母亲，娄鹤云害怕许氏失态，忙出言提醒了他一句。云舒也是可怜这些孩子。许氏因为气愤，脸颊的肉都不受控制地抖了起来。这些孩子可不可怜，跟他有什么关系？凭什么认到娄家让他们养着？可他还没开口，就听慕云舒笑着道：儿媳也没想到去了一趟广昭寺，菩萨送来这么多孩子来，这也是母亲心善的福报吧。许氏一噎，发现他之前对付慕云舒说的话，竟都被他一句一句还了回来，心里更加窝火了。可也没有一下子认下这么多孩子的道理，谁知他们本性如何？若给娄府带来麻烦，又该如何？虽然许氏说的有道理，可大家还是从这话里听出了问题。之前说收养那个叫仙儿的小姑娘时，娄夫人答应的那叫一个爽快，到了别人这里，为何挑三拣四起来？第28章二爷的骨肉。许氏也顾不了那么许多，他怎么可能让这些不知道哪里来的野种混了他娄家的血脉？我的意思是，先让贺云去查查这些孩子的来历底细，这调查的结果当然是他说的算，到时候就让贺云说这些孩子是逃犯之子，收留不得，慕云舒也没有办法。慕云舒并没有反对，也好，那就去京兆府报备一下吧。不能报官。一听要捅到官府去，许氏急的声音都劈了叉，让官府插手，查出来仙儿的真实身份，那可怎么办？许氏气得头晕，站都站不稳了，这回可不是装的，是真的胸口发闷，嘴里发苦。他不明白，这么简单的事情怎么就变成现在这个局面？这么点小事，何须惊动官府？你莫要给府尹大人添乱。许氏不想报官，也绝不会在这些孩子身上花半个铜板，瞪着慕云舒道：既然是你的主意，那就由你来安顿他们吧。府里若因此出了乱子，我唯你是问。娄鹤云也觉得安置这些孩子是个问题，看着沉稳的慕云舒，不由问道：府中没有空余的院子给这么多孩子住，你可还有好的办法？慕云舒略一沉吟，回道：妾身记得家中族学那几间房子一直空着，不如把族学改成记名堂，让孩子们先住在那边。娄鹤云眼睛一亮，觉得慕云舒的这个提议不错。
季明堂只是救助帮扶，不一定要把孩子们都收养到娄家来，既全了他的名声，也不必把这些孩子当成娄家的子女，倾注太多的物力财力去培养。见许氏还没有听懂，娄鹤云低声对许氏解释道：“母亲，孩子们入了季明堂后，儿子会仔细考验他们的品性，的确出色的儿子才会考虑留下来。”许氏拧着眉头，这样一来，希儿岂不是也要跟这些个孩子住在一起？但想到希儿跟着鹤云学了不少东西，肯定是几个孩子中最出众最优秀的，按照儿子的意思，倒也没有什么好担心的。那好吧，但丑话说着前头，要是有作奸犯科、手脚不干净的，我不会心软，一定会把他赶出去的。是，全听母亲安排。娄鹤云与许氏想的差不多，跟这些个孩子比起来，还是希儿更漂亮讨喜，而且她和曼娘都很聪慧，希儿怎么会比这些孩子差呢？有了比较，慕云舒就会觉得那些孩子入不得眼，最后还是会选择收养希儿。事情有了解决的办法，娄鹤云松了口气，立即让下人准备马车去了。慕云舒揉了揉小千宁的头，柔声问：“不让你跟哥哥们分开，你愿意跟我走吗？”千宁眨动着黑黝黝的眼睛，朝几个哥哥看了过去，然后感激地朝慕云舒点了点头：“愿意的，阿宁愿意。你们呢？”慕云舒又看向几个男孩，男孩们早就激动得说不出话来，一边抽着鼻头，一边用力点头。慕云舒微笑道：“好，不过你们也听到了，即便带你们回去，最后也不一定能留下来。今后的路怎么走，要靠你们自己努力了。我们会的，绝不会让夫人失望。”几个小脑袋瓜点起来，犹如捣蒜。马车驶来后，慕云舒便让宝珠他们将孩子们送上了马车。娄希儿一看要跟几个脏兮兮的孩子坐在一起，嘴一扁，险些要哭出来。娄鹤云吓了一跳，害怕娄希儿又说出什么惊人的话，只能也跟着坐上了马车。事情告一段落，百姓们感叹了几句，便都散了。翠玉拿着1张20两的银票交到了金大川手上：“我家奶奶叫你记得行里的规矩，若再敢欺负孩子，莫怪我们不客气。”金大川飞快看了翠玉一眼：“是，奶奶手眼通天，小的绝对不敢再破坏行规，知道就好。”交代了一句后，翠玉这才上了马车。许氏看见慕云舒就心烦，把娄晴招过来在身边伺候。娄晴坐上了头车，慕云舒也就没有再跟许氏同乘。翠玉上了车后，正看见慕云舒看着车外出神，轻声回复道：“奶奶，都处理好了，不过这人真的可信吗？”慕云舒听到声音回过了神，能被银子打动的自然是信不过的。不过黑三行的总把头年岁大了，正在选继位者，只要想争这个总把头的位置，就得在老把头面前露出点本事。整顿行内的规矩功劳不大，但只有根基稳了，才能筑起大厦来。这理儿他们比咱们懂，会争相去处理的。翠玉很快就明白了慕云舒的意思。衙行归属于京都12行中的黑三行，只要把这个消息透露给竞争黑三行总把头的那几位爷，他们为了在总把头面前邀功，定然会争着去处理。翠玉笑着道：“还是奶奶厉害，不用自己出手就能把人收拾了。”慕云舒自嘲一笑，他蠢了一辈子，也该清醒一点了。金大川不用多虑，但那些孩子却让翠玉和宝珠有点担心，尤其是那个被夫人称作仙儿的小姑娘，跟二爷那么亲近，怎么看都不像是第一次见二爷。奶奶，宝珠忍不住唤了慕云舒一声：“您是不是猜到今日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那日才会带我们来寻这个金大川？”慕云舒看向宝珠，帮他将碎发别到耳后，轻轻的点了点头：“那孩子是二爷的骨肉。”什么？两个丫头都惊了，虽然觉得那小姑娘有些问题，却没想到会是这样。二爷竟然有个私生女，看那女孩的样子，怎么也有4、5岁了。也就是说，二爷在与二奶奶成亲前就有了庶女。二爷怎么能这样？翠玉心疼地看着慕云舒，本以为奶奶遇到了良人，哪成想在那样光鲜的外表下，竟是一个满口谎言的伪君子。宝珠还存着一份幻想，是不是弄错了？二爷不像是乱来的人。他并不是在为娄鹤云辩解，只是女子嫁人比投胎还要重要，选错了人，二奶奶以后要怎么过？相比起悲伤又愤怒的两个丫头，慕云舒这个当事人的表情反而平静得多。没有搞错，不然你们以为他们为何要想尽办法的收养那个女孩？第29章准备离开。宝珠的眼泪一下子就流了出来，二爷竟用这样的手段来欺瞒奶奶，怪不得奶奶不在乎二爷何时归府，怪不得奶奶会将那些字画都撤了下来，原来竟是这样。翠玉要比宝珠更冷静一些，想着慕云舒今日所为，询问道：“奶奶，您是不是有什么打算？”慕云舒朝翠玉勾了勾唇，只吐出了2个字：和离。宝珠和翠玉皆是一惊，对视一眼后又看向了慕云舒。宝珠担心地道：“奶奶，真的要这样做吗？和离后您该怎么办？”其实我娘说，男人都是朝三暮四的，也许忍一忍就好了，他们最终会回来的，回到那个能包容他一切的女子身边。慕云舒闻言，眉梢笑意渐渐消失。宝珠，你娘说的不对，他不是回到你的身边，而是无处可去，若有他心之向往的地方能容他，他不会回头多看一眼。翠玉想到慕云舒这些年为娄家的付出，换来的却是二爷和娄家人共同的算计，
心中替慕云舒不值。奶，小姐，不管您要做什么，奴婢都会支持您，要奴婢做什么，吩咐就是。翠玉知道小姐今日没有直接揭穿那孩子的身份，一定是有目的的，就是不清楚这目的是什么。宝珠当然也是向着慕云舒的，她更多是为慕云舒忧心以后的事。奶奶，等二爷知道这楼府是靠您撑起来的，会放您离开吗？还有夫人和2个姑奶奶，不可能轻易放您走的。您若是提出和离，他们指不定如何编排算计你。慕云舒笑了笑，眼中有光彩流转，所以要让他们求着我和离才行。虽然不知道慕云舒到底是如何安排的，但2个丫头都很听慕云舒的话，她既然做了决定，他们只会追随。慕云舒这样大胆的想法不能被外人知晓。马车快要到达楼府的时候，2个丫头都谨慎地闭了口，因为希儿的身份差点曝光。出发前，楼鹤云跟许氏抱怨了一句，说他不应该如此安排。许氏气结，他做了这么多是为了谁？没让儿子说句辛苦，反而惹了一身不是，心中气闷，就在车上吃了2盒子点心。下了车后，竟觉得心口更闷了。可他不能传大夫来瞧，否则儿子又会说他是因贪吃才病重的，穆氏岂不是更加得意了？进府后，许氏一刻都不想装了，看也没看那几个孩子一眼，只拉着娄希儿关心了几句。他本想带希儿回海棠院，但娄鹤云忙将他给拦住了。现在他们还没有正式认下希儿，也就是说，在慕云舒眼中，希儿与这些孩子没有不同。许氏单独带走希儿，会让慕云舒生疑。许氏虽不愿，也没有办法，只能自己回了海棠院。孩子们身上都脏兮兮的，连模样都看不出来。慕云舒招来了下人，让他们带着孩子们先去沐浴。这一洗，竟洗了将近2个时辰。宝珠他们将人带回来时，慕云舒都不敢认了。娄希儿的变化并不太大，她之前只是被涂脏了脸，还是能看出原来的样子。但其他几个孩子头上都是泥垢，脸上混着血痂和伤痕，所以根本看不出长相如何。这一洗，终于露出了几个孩子真实的容貌，慕云舒都不由看得呆了呆。孩子们虽然瘦弱，但五官都很惊艳，尤其最大的男孩和小千宁，绝对可以用出众来形容。慕云舒将他们叫到身边，简单的了解了几个孩子的情况。6个孩子中4个是男孩，最大的和最小的是一对兄弟，分别叫修义和修齐，一个7岁半，一个5岁半。另外2个孩子家里没有给起正经的名字，只记得爹娘叫他们胡子和二宝。慕云舒觉得孩子们以后都会读书，于是就给这2个孩子也取了名字，分别叫修明和修培。他还给几个孩子按照年龄排了序，2个女孩年龄最小便是小5和小6。孩子有了新衣裳，还有了名字，心里别提多高兴。娄鹤云在一旁看着慕云舒耐心温柔地与孩子们聊天，竟然觉得这一幕很是温馨。如果绕在他们身边的是他们自己的孩子，是不是比现在这画面还要幸福？可想到幸福这个词，楚曼娘的样子忽然浮现在他的脑海中，一股负罪感袭上心头，让他脸上的笑容立即消失了。慕云舒根本没有注意到娄鹤云神情上的变化，让宝珠带着孩子们去吃饭，他才朝娄鹤云看了过来。族学那几间房子有些旧了，妾身怕孩子们住进去会不舒服，不若先将房子修缮一番，再请几位先生过来，夫君觉得如何？娄鹤云回过神，仔细想了一下慕云舒的安排，点了点头道：你想得很周到，就按你说的办吧。妾身还有一件事想与夫君商量。慕云舒的声音如涓涓流水，十分平和。娄鹤云忍不住朝他看过去，但他戴着面纱，娄鹤云看不出他的表情。他的心境莫名跳快了几拍。慕云舒有什么事求他呢？是要他住进淑云院，然后把清鹤园让给孩子们住吗？如果他提出这个要求，他要同意吗？娄鹤云正纠结挣扎之时，慕云舒又开了口，他轻声道：阁老之前的话，夫君应该还记得。妾身觉得身子不大爽利，想去庄子上养一些日子。你要去庄子？娄鹤云万没料到慕云舒是想要离开娄府，他觉得胸口有点发闷，声音也冷了起来。那这些孩子们怎么办？修缮房子需要时间，孩子们若愿意，可以随我一同去庄子上住一些日子。慕云舒说。娄鹤云想要拒绝，可他没有理由。难道不允许慕云舒去养病吗？慕云舒也没有去管娄鹤云愿不愿意，直接唤来翠玉，将遗后落账本递到娄鹤云面前。这是府里的账册，只是一小部分，妾身选了最要紧的先交过来，有些账需要评，上面已经标注好日期，夫君记得差人去交账，不然香料、木炭这些必备品可能就断了供应。慕云舒娓娓道来，没有任何隐瞒。这些事也没必要隐瞒，提不提醒，府里一样会出乱子。他没必要，也不屑于做小人。第30章尽管来。看到这些繁琐的账本像山一样压过来，娄鹤云整个人都怔住了。家里不就是要给下人发些月银，有这么复杂，需要记这么多账？可慕云舒要去庄子上养病，这些事总要有人处理，没有办法，他只能让小厮将账本都接了过来。将账册交出去，慕云舒的目的就已经达到了，没有再多留娄鹤云，起身行礼告辞，一套动作做得行云流水，也不带一丝留恋。直到慕云舒已经走出很远，
楼鹤云才意识到，他是真没有想过邀请他一同去庄子上小住。这女人，他真是越发的看不透了。小厮满福看见自家也走神，走过来低声道：“二爷，奶奶这是不是戏文里讲的在欲什么纵什么？”楼鹤云敲了一下满福的脑袋：“欲擒故纵，叫你多看点书，也不知看到哪去了。”满福嘿嘿笑了笑：“对，就是欲擒故纵。二奶奶一定是想去庄子上好好休养一番，然后回来给您一个惊喜。”若是以前听到这样的话，楼鹤云会觉得心烦，可今日却没有这样的情绪，反而有一些期待。虽然他并不认为慕云舒能给他什么惊喜。别胡说了，把账册送书房去吧。满福应了一声，正要退下，想到什么又转过身来：“二爷也要让希儿小姐一起去庄子吗？庄子里可没府里住着舒服。”楼鹤云抿唇思索了一会儿：“去吧，也不会差到哪去。慕云舒应该不会苛待孩子的，希儿跟在他身边，正好培养一下感情。”满福挠了挠头，觉得二爷回来后对二奶奶的态度好像变了不少，但也没有多话，应了一声就退了下去。齐王府落花园的花窗半敞着，夏夜的风虽没多少凉意，总算是吹散了些许烦躁。阁老给墨龟包扎好了伤口，哼声道：“小公爷在这般拼命，小老华佗在世也就不回来了。”听到墨龟这镇国公世子这般被数落，萧正奇心情大好。他转着手里的茶杯，笑道：“阁老，你好好说他两句，也就你和父皇能说他两句，别人的话他根本不听。”阁老无奈摇摇头：“王爷可莫要抬举小老，小公爷对我是当面应承，回头该干什么干什么，一句话都不带听的。小老儿给人瞧了这么多年的病，没见过比小公爷还倔强的。”说到这儿，他又顿了顿，脑海里浮现出慕云舒的脸，倒是还有一个，你们不分伯仲。萧正奇不由好奇起这个能让跟墨龟相提并论的人，正要询问，门外的帘子轻轻响动起来，一位婢女走进来禀报道：“王爷，高大人来给您回命了。”高颖是齐王府侍卫总领，被萧正奇派出去调查楼鹤云的事情，听闻有了消息，萧正奇就忘记了与阁老谈论的事，点头道：“让他进来。”高颖穿着一身银甲，走路时发出哗啦啦的声音，瞧见墨龟朝他看来，他虎躯一震，立马放轻了步子，朝萧正奇和墨龟行了一礼。高颖才开口道：“王爷，您让属下查的事，属下查到了，这是楼大人的卷宗，您过目。”萧正奇接过册子，并没有急着翻看，而是问道：“先告诉本王，今日城门那边发生的事怎么解决的？”闻言，没什么表情的墨龟也看了过来。其实自己也不清楚为何想要知道这件事的结果，只是本能的竖起了耳朵，那样子像极了角落里同样伸长脖子看过来的阿旺。哦，属下听说楼大人打算办一个济民堂，让那几个被伢子欺负的孩子有个容身之地。听了这话，萧正奇面露欣赏之色，不由点了点头，是个有心的。随后他将卷宗翻开，看了看楼鹤云的履历，发现他在齐州风评不错，也做了一些实事，便笑着看向墨龟道：“只许这楼鹤云为人正直，能力也不错，是个可造之才。哎，你也有看走眼的时候，不会是嫉妒人家样貌好，怕他日入朝时抢了你的风头吧？”墨龟眉头轻挑：“有没有人说殿下的眼神很清澈？”萧正奇以为墨龟在夸他，骄傲地摸了摸下巴，还拿起铜镜照了照：“还好吧，很清澈吗？”墨龟点头，看上去特别好骗。萧正奇翻了个白眼，将铜镜扔到一旁，还瞪了墨龟一眼。白字黑字的写着：“卷宗总不能骗人吧？你就是对楼鹤云有偏见？不，你是对长得好看的人都有偏见，比如他才不好骗。”墨龟失笑摇摇头：“殿下也不想想，他一个从六品通判，每年俸禄不足100两银，哪来的银子修桥？”萧正奇一怔：“不是朝廷出的银子？修一座桥要多少银子？你看卷宗上记载他用了多少？朝廷只发了不足200两，层层盘剥下来，到他手里能有多少？他居然解决了，且百姓们说他没有剥削他们分毫，那么这缺口是从哪里来？”萧正奇的表情也严肃了下来：“不怕官员贪，就怕官员贪得完全没有痕迹，那才是真的难办。”将推举信在手心里敲了敲，萧正奇再次看向高颖道：“再去查查，看看他这些银子到底是不是正路来的。”墨龟暗暗摇了摇头，萧正奇还是不明白，这银子的来路只是次要，一个官员要挪用自己的银子去解决事情，怎堪大任？不过这人升迁与否与他没有关系，他也懒得再多说什么。高颖禀报了楼鹤云的事情后，并未急着走，而是从怀中拿出一张纸递到墨龟面前：“小公爷，您交代属下的事，属下差人查过了，这耳饰样子独特，整个京城也没有几对儿，首饰铺子的购买记录属下都记了下来，有3户人家拿过这耳饰，分别是大长公主府、嘉仪伯府以及中远将军府。”听到有大长公主府，萧正奇勾唇笑了起来：“啧，本王记得嘉仪伯府和中远将军府没有年轻的姑娘，救你的人不会是西河郡主吧？救命之恩怎么也要以身相许，父皇为你的婚事都愁白了头发，这次你就应了吧？”
莫归那双深不见底的锐凤眼里难得露出几分不耐烦，若不怕报恩成报仇，尽管来。第31章，嫂嫂客气了。你都20好几了，一直不成亲，到底想干什么？萧正奇瞬间化身成操心的老父亲，成了家，有了记挂，你也不会这般拼命了，不会出现能让我记挂的人的，殿下莫要操闲心了。萧正奇看着执拗的莫归，无奈叹了口气，葛老说的不错，这还真是个犟种，就因为幼时的一个诺言，竟真的不娶妻不生子。这时候高颖抬头看了莫归2眼，表情有些犹豫。莫归早就发觉了他的异样，问道：还有事？高颖抿了抿唇，还有一家，属下刚刚忘记说，就是西武街的楼府。楼府？萧正奇惊奇与楼家的缘分，可打听了，府上可有年纪差不多的姑娘？高颖点头，除了府上的楼二奶奶，府上还有一位未出阁的小姐。萧正奇朝莫归看了过去，不管是谁，就你没图回报，说明是个不错的姑娘，等他日查清楚，你要好好感谢人家。这时候阿旺也站了起来，一边摇着小尾巴，一边嗷嗷地叫着，似乎在附和着萧正奇的话。人们以为只是巧合，也没有理会阿旺。萧正奇又道：若真是楼家人，那便寻个适合楼鹤云的差事，推荐给他就是，算是还了他这份人情。莫归也没想到救他的会是楼家人，除了蠢了些，楼鹤云倒是也没什么太大的污点，用这种方式还了这份人情，倒也不是不行。他没有反驳，算是默认了。萧正奇笑笑，推荐的事倒也不急，那就再查查。父皇知道你这次伤得重，让你不要着急上职，我京郊有个庄子，你不回镇国公府，就先去庄子上养病吧。这一次莫归没有拒绝萧正奇的好意，他还有一些事要查，也不想这样早回皇城司。萧正奇见莫归同意，狡黠一笑，父皇这次还给了他一个任务，就是无论如何都要给这个不通人事的冷面阎王寻个媳妇。这小子对男女之事如此冷淡，他得想办法帮他开窍才行。2日后，收拾好行李的穆云舒带上宝珠等人准备离府，不知是不是因为带着几个孩子，楼鹤云竟然出面相送了。一同出现的还有四爷楼爵，只是他看上去不是特意来送，而是要去书院时恰巧遇上了。楼爵帮忙将马车装好，然后将一把很普通的油纸伞放在了马车边，笑着对穆云舒道：我正巧多拿了一把伞，外头日头大，嫂嫂把这把伞拿在身上吧。因为楼鹤云就在一旁，穆云舒也没有多想，看着少年诚挚又温和的眼神，他不好意思拒绝，点头道：那就多谢四郎了。这声多谢像是廊上的风铃，在少年心头发出清脆的响声，让他的脖颈都染上了点点红晕。楼爵藏在袖子里的手不由自主地紧了紧，好像这样才能抑制那不受控的心跳。嫂嫂客气了。他笑了笑，很快就退到了一边，没有表现出半点逾矩。楼鹤云并没看出什么不妥，因为他的心大半都在楼仙儿那边。这2日他虽然给孩子们派了几个下人过去照顾，可楼仙儿还是很不习惯，总是悄悄叫人来寻他。他也能理解，怎么说他的仙儿跟这些孩子都是不同的，好在仙儿很听话，母亲劝了他一次，他就乖乖地答应跟穆云舒去庄子里了，相信再相处一段时间，穆云舒就能接受仙儿了。安顿好楼仙儿后，楼鹤云才走到穆云舒身边，看他依旧戴着面纱，不由问道：你的脸没事吧？穆云舒摇了摇头，淡淡回道：无事。楼鹤云的眉头皱得更紧了，从前他若是关心他一句，他会欢喜地跟他唠叨个没完，怎么现在如此冷淡？他这么回答，他想多说2句都找不到理由了。咬了咬牙，楼鹤云只能讪讪道：无事就好，要是有什么你说出来就是，我也不是那么肤浅的人，你不必为了我日日戴着面纱。穆云舒抬起眸子朝楼鹤云看了过来，眼神里满是疑惑。为了楼鹤云，他是怎么联想到自己身上去的？穆云舒的眼神让楼鹤云有些别扭，害怕他说出自己不想听的，急忙转移了话题。好了，既然准备好，那就上路吧。若有什么事，叫宝珠捎个信回来，我会叫人去处理。穆云舒不置可否地应了一声好，转头上了马车。车队走后，楼鹤云转身朝府门走去，却见楼爵还望着马车离开的方向出神。四郎！楼爵被这声音唤回了神，忙垂下眸，朝楼鹤云作揖道：二哥，不是要去书院，怎么还站在这里？楼鹤云端出一副兄长的做派。楼爵已经缓过神，回道：我忘了些东西。楼鹤云教训道：这般毛毛躁躁的可不好，以后如何做大事？二哥教训的事，弟弟会注意的。见弟弟很听话，楼鹤云这才满意点点头，去吧。2人分开后，永仓长长的舒了一口气，感觉自己的衣裳都被冷汗打透了。天哪，他家四爷看着二奶奶的眼神暖得都快化出水了，二爷竟然都没有察觉。不过也好在二爷迟钝，不然小叔子恋上嫂嫂的事情被外人知晓，四爷和二奶奶都没脸活下去了。四爷，你以后能不能克制一点？奴才的心都被你吓出来了。楼爵白了永仓一眼，克制？他已经十分克制了，好不好？再克制，
他只能离开这个家，离开京都了。回到自己院子，楼觉从一旁拾起了一把没有完成的油纸伞，嘴角漫出几分苦涩。自从见到二嫂风里来雨里去的为这家奔波，他就有了带2把油纸伞出门的习惯，希望有一日能递给他一把伞，哪怕帮他遮遮风也好。可他做了无数把油纸伞，却没敢送出一把。今日知道他要离开，他鼓足勇气跟着出了门，听到他向他道谢，他的心都快要跳出来了。他也能为他做一点事了，哪怕一点点，他都欣喜若狂。第32章克制。楼觉小心翼翼地将油纸伞撑开，伞面上便显出一个女子的背影。虽然看不见女子容貌，但还是能从她娴静的背影中窥出些许端倪。楼觉伸出手指想要去触摸那身影，越靠近他指尖抖得越厉害，最后他还是无力地垂了下去。即便是这样的触碰也是逾矩，他不是他可以染指的。他不能再进一步了，否则远远看着的资格都会被剥夺。失魂地收起了伞，他才对永仓道：“让你领的东西可都领回来了？”永仓点头：“放心吧，四爷，都领回来了。奴才领东西的时候还瞧见了三爷身边的人，好像跟管事在闹呢。”永仓终于明白了自家爷的目的，四爷多领一件，库房里的东西就少一件，府里迟早因这事闹出事来。他默默叹了口气，别人家都是合起伙欺负外姓人，只有自家爷帮着二奶奶对付自己的亲人，也不知道四爷这样做是对是错。海棠院，得知慕云舒离开，倚在榻上的许氏嗤笑了一声，还真是让他给说着了。这慕云舒果真是在用这样的小把戏吸引他儿子的注意。他以为他离开鹤云就会惦记他，真是不知自己几斤几两。楼琴一边给许氏揉着肩膀，一边附和道：“母亲说的是，就二嫂那容貌，站在母亲跟前还以为比您都年长呢，还给自己做那么多新衣裙，实在是糟蹋了好东西。”许氏受用的点了点头，看向吴妈妈道：“你去跟鹤云说一声，不管那女人出什么幺蛾子，都不要去见她，晾着她一段时间，看最后急的是谁。”吴妈妈抿了抿唇：“二奶奶走了，这家谁管？从不管事的夫人和二爷真的能打理好楼府吗？”可她不敢扭着夫人的脾气来，只能应道：“是，老奴这就去跟二爷说。”还没等吴妈妈出门，房门就咚的一声被人推开了。楼凤鸣虎着一张脸，气哼哼地走进了屋子，招呼也不打一声，一屁股就坐在了许氏对面的椅子上。许氏瞧见小儿子脸色难看，立即心疼起来：“我的儿，这又是谁惹到你了？”楼凤鸣拿起茶壶，咚咚地往嘴里灌了一口茶，然后用袖子抹掉了嘴边的水，咬牙道：“母亲，二嫂是要造反不成？”听楼凤鸣提起慕云舒，许氏眼中露出几分狐疑，脸色也跟着冷了起来。“慕氏，是他难为你了？”楼凤鸣从鼻孔里喘着粗气：“我今日带朋友去长乐楼吃酒，离开时那掌柜的竟把我给拦下了，说咱们楼府的账许久未清了，我以后都不能挂账到二嫂头上了。母亲，这不是打我的脸吗？我的那些朋友哪一个家中不是达官显贵？我跟他们吃酒也是为打通人脉，二嫂怎么如此不懂事？怎么不早点去把账清了？”还没跨出门的吴妈妈犹豫着开口道：“三爷，老奴听闻奶奶去庄子上养病，已经将府里的账交给二爷管了。”“交给二哥了？账交给谁？这些事情当然就交给谁处理。”楼凤鸣闻言，对慕云舒的怒气瞬间就散去了一些，但他不敢直接跑去楼鹤云那边去闹，皱眉迟疑了一会，朝许氏伸出了一只手：“那母亲先给我100两银子，让我把今日的账先结了。”许氏听到这个数字，心都颤了颤。“凤鸣，母亲手头也没那么多银子，要不……”他话还没说完，楼凤鸣就瞧见八仙桌上那金雕镂空香炉，顺手就将那香炉给拿了起来，对许氏道：“那儿子先拿这个应个急。”这香炉可是值钱的物件，许氏怎能让楼凤鸣这样拿走？急得一把拉住了他：“我的祖宗佑，咱们家又不是败落了，你怎么能拿物件出去顶账？你快给我放下！”楼凤鸣急着出去玩乐，被许氏拦下，心里怎会畅快？那母亲倒是给我拿银子啊！楼琴见许氏不想拿银子，心里瞬间有了计较，起身对楼凤鸣道：“三哥，不能把账记到二嫂头上，不然你跟长乐楼的掌柜说说，先将账记在二哥头上。二哥是官绅，那长乐楼掌柜总要给些面子。”听到楼琴给出的建议，楼凤鸣眼睛瞬间一亮：“对啊，我怎么没想到这账记在二哥头上就是了。”许氏心中有些打鼓，总觉得哪里不妥，看着楼琴问：“这不会对你二哥有什么影响吧？”楼琴立即奉承道：“几顿饭钱怎会影响到二哥？要是二哥升了官，没准那长乐楼的东家会巴不得帮咱们把账抹了。”许氏觉得楼琴的话也有道理，一个小小酒楼还敢与官家作对不成？而且记在鹤云名下，慕云舒回来也不会不管，根本不用他操心。主要是他心疼那金雕香炉，舍不得被三郎这样给糟蹋了，所以将那香炉抢了回来，对楼凤鸣道：“你这孽根货源，还愣在做什么？耳朵不好使了不成？”虽是骂着，可语气怎么听怎么宠溺。还是母亲疼我。楼凤鸣并不在乎被许氏骂这么一句，嘿嘿的笑了一声，
高高兴兴地出了门。娄晴小心翼翼地看了许氏一眼，捶着许氏的腿笑道：“母亲真疼三哥，不过以后三哥像二哥一样有出息，也一定会如二哥一般孝敬您。”许氏受用地勾了勾嘴角，他那么疼儿子，他们怎么可能不孝顺他？你想说什么就说吧，又没外人，别拐弯抹角的。你也是娄家的小姐，别弄得跟穆氏一样一身小家子气。娄晴知道许氏高兴才会这么说，忙道：“也没什么大事，就是这个月库里的香料和布料都只剩陈货了，要不要也跟那些铺子说一声，叫他们早点把东西送来？女儿也不是为了自己，二哥回京定是要宴请从前的同科和以后的同僚，咱们穿的寒酸，不是给二哥哥丢脸面吗？”许氏不觉得这是什么大事，喝了口甜汤，朝吴妈妈摆手道：“你去把这事也办了吧，去大铺子选些好东西回来，不要像穆氏一样，总是比来比去的，平白让人看娄府笑话。”第33章未被辜负的善意。娄晴听得一喜，这样看来，穆云舒交出管家权也是好事，没人会管东管西，他们终于是想用什么就能用什么了。吴妈妈犹豫道：“夫人，这些账也要记在二爷名下吗？大户人家买东西一般不会用现银，永乐楼那边不能挂二少奶奶的账，估计其他地方也是一样。”许氏觉得这些零七碎八的东西也用不了多少银子，等贺云升了官，俸禄也会跟着涨，到时候用贺云府俸禄还上就是。遂不耐烦的颔首道：“这点小事也要我操心吗？快去办吧。”是。赶了半日的车，穆云舒一行人终于来到了西平山下的木匣庄。西平山景色宜人，许多达官显贵将庄子都落在了这附近，所以这一带并不缺人气。庄里的管事得到消息，早就候在这里了。穆云舒的马车到了后，便十分恭敬地向穆云舒请了安。见庄子被林管事打理得井井有条，穆云舒也不吝啬自己的夸赞，道了一句辛苦。他的这句辛苦让林管事和几位长工分外激动，忙不迭跟罗三一起安顿穆云舒和孩子们的行李去了。宝珠去收拾屋子，穆云舒和翠玉便带着几个孩子在田间随意走走。因为旱灾的影响，今年庄稼长得并不太好，不过京都总算是比那些颗粒无收的州府强上太多。穆云舒看着这些还未成熟的粮食，轻轻蹙起了眉头。现在的灾情还只是个开始，之后还会有更麻烦的事情发生。与娄鹤云和离后，他要为自己和穆家打算，不能守着这点东西坐吃山空。正出神的时候，田间有许多劳作的佃户直起身子朝他行礼，还有人特地跑过来给他送新鲜的蔬果。二奶奶，听说您要来庄子，我们早盼着了。这是我家那口子在井水里冰过的瓜，您快尝尝。还有这个是我奶攒了1年的茶叶煮的茶水蛋，二奶奶给您吃，都给您。看着跑过来的婶子和小姑娘，穆云舒不好意思地摆了摆手：“我用不了这么多，你们留下吧。”可这些老乡根本不容穆云舒推辞，硬是将东西放在了他怀里，甚至修一几个孩子的怀里也抱了许多瓜果。一个婶子挠着头，不好意思地道：“二奶奶，我们知道你不差这个，可这是咱们的心意。这年景你也不给我们长租子，让我们能好好活下去，我们真的很感激您。您就让我们尽一份心吧。”穆云舒眉头渐渐舒展，眼里的忧愁散去，浮上了几分真切的笑意。他想起前世他来庄子上查账时，这些老乡也曾想把收获的食物送给他，可他那时候太忙了，根本没有时间停下脚步回头看看他们。这世上也不是所有人都会辜负你的善意。好，那我就收下了，不过就这一次，我带的人不多，吃不了就浪费了。好嘞。老乡们爽朗地应了一声，又跑去田里忙活了。看到穆云舒如此受人尊敬，几个孩子的眼里闪着明亮的光，对他更加崇拜了。穆云舒弯下身，接过千宁怀里抱着的西瓜，揉着他的头问道：“累了吗？”千宁眨着如葡萄般漂亮的眼睛，摇着头道：“不累的，千宁可以帮婶子们一起干活。”穆云舒并没有惯着这些孩子，上一世的经验让他知道教孩子不能一味的宠着，于是点头道：“你们跟我来庄子上也要学些东西，庄子里有几块药田，明日起你们跟我一起打理药田，可愿意？”孩子们对视了一眼，并不觉得这是一件苦差事，忙点头大声回道：“愿意，我们愿意。”只有娄仙儿暗暗撇了撇嘴，有点不开心。他的不开心也不全是因为要干活，而是穆云舒并没有给他过多的关注。看着穆云舒总是亲近那个叫千宁的小女孩，他的心里就很不是滋味，甚至还偷偷地将千宁挤到了一旁。走到庄子边缘的地方，穆云舒停了下来，对几个小家伙道：“你们去玩一会儿吧，注意安全，仔细别糟蹋了田里的东西。”说着看向照顾孩子们的几个下人，吩咐道：“照顾好他们，别叫他们受伤。”爱玩是孩子的天性，听说可以去玩，个个开心地笑了起来。下人们也点着头，保证会看好孩子们。只有小小只的千宁仍然跟在穆云舒身后，好像生怕把人给跟丢了一样。但他并没有跟得特别紧，好像害怕穆云舒会误会他，故意黏着他，讨好他。穆云舒知道小千宁缺乏安全感，便牵起他的手，带着他一起进了药园。看到这一幕，娄希儿委屈的只想哭。娘亲说她是千金小姐，
被捧着护着的人应该是他，凭什么那几个小乞丐跟他吃的一样，住的一样？可他想起父亲交代过他，必须要让这个女人喜欢上他，只有这样他才能回到楼府，光明正大的叫他爹爹。不就是哄人开心吗？这个对他来说一点都不难。娄希儿想起娘亲最喜欢漂亮的花朵，总是把房间里装满花，这个女人也一定会喜欢的。如是想着，娄希儿便四处张望了一会儿，瞧见不远处有一排葫芦藤，跑过去将葫芦藤上的白花都折了下来。照顾他的丫鬟瞧他这番动作，犹豫着阻拦道：“希儿小姐，这些花好像不能摘，咱们要不去别处吧？”娄希儿不悦地瞪了丫鬟一眼：“怎么不能摘？这庄子都是我们娄家的，我想摘什么就摘什么。娘亲跟他说过的，爹爹的就是他的，他是爹爹最爱的宝贝。”丫鬟知道娄希儿的身份，他原来是大少奶奶身边的人，二爷这一次是特地把他派到希儿小姐身边的，所以他不敢顶撞娄希儿，只能顺着他。娄希儿摘了一捧葫芦花后，转头又瞧见对面一个凉亭边摆放着几盆漂亮的紫花，将葫芦花都塞给了丫鬟。他高兴地跑了过去，一把将那些花从盆子里拔了出来。躺在凉亭里休息的两个人听到声音，迅速将挡在脸上的草帽拉了下来。第34章再相逢。阿四瞧见小女孩把自家爷辛苦养出来的香叶天竺葵全都糟蹋了，脑门青筋直跳。莫归也将剑眉锁在了一起，哪里来的熊孩子？阿四一个挺身就跃出了凉亭，抓住了娄希儿的手腕，怒道：“你是谁家的孩子？谁叫你跑到这边来揪花？”阿四跟着莫归没少审问犯人，身上自然带着一股子戾气。娄希儿被吓得立即扁起了嘴，哇的一声就哭了起来。声音传出老远，站在药园里的穆云舒很快就听到了这哭声，不用仔细分辨，他也能听出这是娄希儿的声音，只是再没了从前的紧张和焦急。庄子很安全，周围都是下人，穆云舒并不担心娄希儿会出什么危险，但他还是提起裙摆，带着翠玉等人朝着声音发出的方向走了过去。穿过葫芦藤，穆云舒就瞧见凉亭下站在两个穿着粗麻衣衫的男子。男子可能刚刚劳作回来，领口和袖口都是汗，衣襟半敞着，隐约露出了里面的麦色肌肤。穆云舒没有上前，远远朝两个男子微微欠身：“我们初来乍到，不知这葫芦藤外是其他庄子的地界，希望两位兄弟不要怪罪。”他以为娄希儿误闯了别人的院子，惹人家不高兴了，朝后面跟过来的翠玉看了一眼，翠玉立即抱着一筐瓜果走了过去。听到穆云舒的称呼，莫归轻轻挑起了眉头，朝自己身上看了一眼。为了练武，他选了一身方便的衣裳，估计这女子是把他当成这庄子里的庄头了。阿四看着翠玉递来的一筐瓜果，冷笑道：“怎么一句初来乍到就想糊弄过去？你可知你们家这孩子做了什么？他把我们的花都糟蹋了。”阿四跟莫归一样，没什么同情心，别说孩子，70、80岁的老人，怀了身孕的妇人，只要犯了错，到他这儿一样受罚。希儿只是摘了几朵小花花，希儿没有做坏事，是他们欺负希儿。娄希儿被阿四吓得眼泪如同珠子一般一颗颗往下掉，不明所以的人当真会觉得这小女孩是被两个大汉给欺负了。也不知他哪来的力气，甩开了阿四的手，朝穆云舒扑了过去。娄希儿的丫鬟小喜害怕娄希儿闯祸，她跟着吃挂落，见两人穿得很普通，连连点头道：“没错，希儿小姐真的没做什么，她只是摘了几朵野花。这两人定是想要讹咱们银子。”阿四被这话气得胸口痛，你们是不是想拿无知当借口？什么叫就摘了几朵花？知不知道这是什么花？这时候，穆云舒垂下头朝娄希儿手里捏着的花看了一眼，这才明白对面这两个小哥为何会如此生气。这是天竺葵，能止血驱虫，是草药，也是名贵的香料，这种花在京城很少见，十分名贵。穆云舒的话让莫归和阿四有些意外，一是没想到这女子竟然认得天竺葵这么稀有的花草，其次是没想到她知道名贵，还这么轻易就认错，就不怕赔付很多银子吗？穆云舒将娄希儿手里的花接了过来，看着她的眼睛平静地道：“希儿，不管这花是否名贵，你都不该将别人辛苦种下的花摘下来，去跟两位哥哥道个歉吧。”娄希儿并不知道什么是天竺葵，她摘这花儿是为了送给穆云舒，她不夸赞他，不维护他，竟然还让他给两个下人道歉，这是什么道理？若是他娘亲在，一定不会让别人欺负他的。娄希儿委屈地将手中的花扔在了地上，还用脚踩了几下，哭着道：“我没有错，我不道歉，我不喜欢你了，你也是坏人，我要回家，我要回娄府，我要……”不等娄希儿喊出要找爹爹的话，小喜立即捂住了他的嘴，惊慌地道：“是奴婢的错，是奴婢没有看住希儿小姐，您别怪希儿小姐，要罚就罚奴婢吧。”说着，他朝莫归和阿四的方向躬了躬身，求两位爷大人有大量，不要跟一个孩子计较了。阿四听着这道歉的话，怎么都觉得不顺耳。什么叫不要跟一个孩子计较？孩子犯错就有理了。他正想骂小喜几句，自家爷却先一步开了口：“你们是娄府的人？”他声音低沉，与这身穿着极不匹配。因为要守礼数，穆云舒不好去直视莫归，
只轻轻颔首当做了回答。他没有再执着于教导娄希儿，只将翠玉招过来，让他把药园里几株名贵花草搬过来。这些花草是他的赔礼，并表示若两人不满意，可以赔付银两。莫归当然不会要银子，让阿四收下了那几盆花草。事情解决，慕云舒不再停留，带着翠玉等人原路折返了回去。有风吹过，将慕云舒为帽上的轻纱扬了起来，露出了他圆润的耳垂。阳光折射在他的耳饰上，发出了闪闪亮光。莫归扬了扬眉，喃喃道：“是他。”阿四不知道爷这是在说什么，问道：“爷认识这位姑娘？”说起来，这姑娘倒是个懂事讲理的。之所以叫姑娘，是因他听到那个叫翠玉的丫鬟唤着女子为小姐，所以猜测她是娄家没有出阁的姑娘。莫归也是这样认为的，也猜出了那几个孩子的来历。他没有与阿解释太多，斜了一眼地上的几盆花草，对阿四道：“抱上，回。”阿四的脸一下子扭成了包子。爷，这么多盆，奴才抱不动啊。莫归淡淡哼了一声：“你刚刚不是还嫌弃人家赔的少？”阿四委屈，他是为了给爷讨公道，为何遭罪的总是他？莫归看阿四一脸不情愿，顿下脚步道：“不乐意，再过几招。”“愿意，小的愿意。”阿四立即改了口。他家也是什么怪物，受了那么重的伤还能练武，主要这样的情况下，爷也能分分钟把他打趴下。他可不想再做沙包了。回到木匣庄，看着依然痛哭不止的娄希儿，慕云舒默默叹了口气。从前他以为孩子是可以慢慢教的，小时候不懂事，终有一天会明白大人的苦心。可他错了，有些事是改不了的。那些你认为善意的规劝，在他眼里是约束，是苛待，是控制，只会让他一直记恨在心。第35章，希儿病了。慕云舒没有再像从前一样对娄希儿耐心的讲道理，只对小喜道：“你带他去将手洗干净吧，记得晚一点再让他用饭。”小喜以为这是慕云舒对希儿小姐的惩罚，不由在心里松了口气。只是晚点吃东西并没什么，只要奶奶不生气就好了。小喜拉走了娄希儿，慕云舒没再多言。见孩子们在地里帮忙除了半天的草，他便命翠玉将孩子们叫回来。看着几个孩子累得小脸通红，他拿起帕子帮他们擦汗。叫你们去玩，怎么又跑去干活？身上的伤还没养好，仔细又伤到了。几个孩子开心又激动，一个个乖巧地眨着眼睛，等待慕云舒帮他们擦去头上的汗水。修齐还红了眼睛，偷偷掉了2颗金豆子。尽管他将脸藏了起来，还是被其他几个孩子发现了。孩子笑他是个小哭包，修齐就用袖子抹了脸，在地里追着几个孩子跑了好几圈。听着几个孩子的笑闹声，慕云舒眼里笑意更浓。翠玉也捂着嘴道：“小修齐嘴真硬，明明是感动了，非要说被风眯了眼睛，真是人小鬼大。”慕云舒笑了笑，有些感情说出来未必是真的，他已经在娄希儿身上体会到了。翠玉又把孩子们叫了回来，几人返回了慕云舒的小院。宝珠已经将饭菜准备好，孩子们并没有着急坐到座位上，等慕云舒坐下后，他们才凑了上来。见面前摆着满满一碗饭，孩子们不安地对视起来。修义站起了身，将碗递到宝珠面前：“宝珠姐姐，我们吃不了这么多，我们几个吃一碗就够了。”看着几个孩子小心翼翼的样子，宝珠一阵心疼。翠玉立即板起了脸，对几个孩子道：“给你们的就都吃掉，要是剩了，那就是糟蹋粮食，小姐可是要罚你们的。”几个孩子都知道食物的可贵，哪会糟蹋粮食，每一口饭都吃得格外仔细，就连最小的千宁也没有把米粒掉到外面。看着孩子们吃得很满足，慕云舒也就放心了，转头看向宝珠道：“小喜可是带着希儿回来了？”一提起娄希儿，宝珠脸色就难看起来。之前不知道那是二爷的亲生骨肉，也不觉得如何，现在知晓，实在是喜欢不起来。也不知道怎的了，回来就跑到屋子里哭去了。奴婢给送了饭，出来时竟听见碗被摔了的声音，还真把自己当大小姐了。宝珠咕哝了一句，虽然是二爷的骨肉，那也是上不得台面的私生女。听娄希儿耍脾气，慕云舒并不意外，也没有去哄的打算，只淡淡道了句：“随他吧。”次日，慕云舒按照约定，早早叫起了几个孩子，并给他们每人发了一身棉布衣裳。现在天气很热，孩子们又喜动，棉布衣裳既舒适又方便。几个孩子得到新衣裳都很高兴，只有娄希儿非常不开心。这棉布衣裳皱巴巴的，上面没有任何漂亮的花纹，一点都不好看。娘亲说做女孩子姑娘一定要美美的，美美的才会有人喜欢，而且只有下人才会穿这种布料的衣裳，她不是下人，才不要穿。等几个孩子将衣裳换好，她却迟迟没有换，还是穿着来时的那件漂亮锦裙。慕云舒也没有强求，带着孩子们去了药园。让慕云舒意外的是，这些个小家伙都非常聪明，药园里的药材他们很快就都认得了，而且还记住了草药的药性，就连最小的千宁都背得头头是道。当然也有例外的，娄希儿对这些东西就完全没有兴趣，只觉得哪里都是脏兮兮的，越发想回到娄府去了。这样住了几日，娄希儿终于病倒了。消息传回娄府，许氏一听立即就恼了。
怎么让他带了几日人就病了？他是怎么带孩子的？吴妈妈道：许是希儿小姐不太适应庄子上的生活，你莫要给她找理由了，孩子都照顾不好，她还能做什么？你快去把这件事告诉贺云，让他看看他这媳妇有多么无用。吴妈妈一听又要去找赵二爷，迟疑着没有立即动身。不是她不想跑这个腿，自二奶奶告病不在管家，夫人什么事都要叫二爷。一两次还没什么，次数多了，二爷瞧见她脸色就不大好，她真的不大想去触二爷眉头。可吴妈妈了解夫人的脾气，绝不敢不去，只能默默叹了口气，去清河园将事情报给了楼鹤云。楼鹤云一直没等到上面的安排，这几日心烦得很，家里大事小情都要过来寻他，让他眉心都填了几道浅浅的竖纹。看见吴妈妈迈进门，他眉头瞬间夹得更紧了，忍着不耐烦问道：又怎么了？吴妈妈俯身道：是庄子上来了信儿。听闻吴妈妈不是来报母亲的事，楼鹤云的眉头这才舒展开来。不过慕云舒有事，怎么报到海棠院去了？这女人是想要借助母亲之口，叫她去庄子上看她吗？怎么这么多小心思啊？什么事？可是二奶奶身体不适，想让我过去一趟。出奇的，楼鹤云的语气竟有了几分缓和。吴妈妈见二爷没生气，这才道：是下人来报，说希儿小姐病了，夫人叫老奴过来跟爷知会一声，是不是要过去看看？你说什么？楼鹤云刚刚好转的心情瞬间沉落谷底。希儿身体很好，在她身边都没生过病，怎么就突然病倒了？楼鹤云的态度把吴妈妈吓了一跳，具体的老奴也不大清楚，报信的人只说好像第一日受了罚，没有用晚饭，后来又一连2日都待在药园中，于是就病了。闻言，楼鹤云将手中的笔用力地拍在了桌案上。慕云舒居然让孩子做农活，难不成他把几个孩子认回来是给他做苦力的？那日见慕云舒与孩子们聊天，他还以为他是真心心疼这些无家可归的孩子，对他也有了些许改观，没想到他竟打得这样的算盘，他怎能这样对待几个孩子？还有这件事是传出去，他辛苦积累的好名声岂不是全都会被慕云舒给毁掉了？第36章问罪。越想越气，楼鹤云都顾不上处理公务了，换了衣裳就准备去庄子上见慕云舒。许氏得到消息，怕二儿子耳根软，慕云舒3言2语又哄得他心软，便也跟着一起去了庄子。马车抵达木匣庄已经是晚上了，许氏被颠得七荤八素，有点后悔跟儿子跑这一趟。他将这颠簸之苦也算在了慕云舒头上，见面后竟二话不说，抡起手臂就朝慕云舒脸上打去。好在慕云舒反应比较快，退后了一边，可这巴掌还是结结实实的落在了他的手腕上。宝珠一惊，忙上前护住了慕云舒，看着许氏问道：夫人这是做什么？我家奶奶到底做错了什么，要你这般对她？楼鹤云也没想到母亲会直接动手，但想到母亲在马车上叮嘱他的话，叫他不要心软，且这一切都是慕云舒的错，的确要让他受些惩罚，于是他便将阻拦的手暗暗收了回来，厉声道：你自己做了什么不清楚吗？慕氏，你到底知不知道你错的有多么离谱？慕云舒眸光里的温度渐渐散去，即便是衙门审案，也没有当下就定罪的道理，妾身实在不知自己到底犯了什么不可饶恕的错，值得夫君这般不顾身份和脸面的质问，还请夫君明示。楼鹤云猛然发觉自己有些失态了，难堪地握了握拳。他也不想这样生气的，若不是因为失望到了极点，怎么会如此愤怒？不怒反笑，他指着慕云舒道：好好，那你告诉我，为何要苛待心，苛待孩子们？他们才来庄子上几日，便有一个孩子病倒了，你若不想收留他们，早说便是，为何要来阳奉阴违的这一套，假装仁慈？慕云舒抬起眼睛看向楼鹤云，眼底嘲弄不加掩饰。夫君来质问我之前，可问清楚了来龙去脉？还是只听说那孩子病了，就认为是我虐待导致？按说审案都要听几方供词，夫君是不是过于武断了？慕云舒并没有像楼鹤云那般急躁，在他的对比下，楼鹤云终于是将自己的怒气克制了一些。我与母亲怎可能会无理取闹？我已经问过了，小仙儿在庄子里摘了一些花，你便罚他不准吃晚饭，这还不算，第2日还强迫孩子们去做农活，孩子那么小，你这番折腾他怎么可能不生病？慕云说，你真是叫我太失望了，不敢当。慕云舒朝楼鹤云扶了一礼，夫君竟对妾身有过期望，这还真让妾身意外。你……宝珠瞧见慕云舒的手腕都红肿了起来，心疼的眼眶都红了，哽咽道：二爷，您总要听听那日到底发生了什么。那日来到庄子上，二奶奶千叮咛万嘱咐，叫孩子们别糟蹋庄稼，别的孩子都在帮老乡们除草，希儿小姐却跑去摘葫芦花。不等宝珠把话说完，许氏厉声打断道：不过是几朵花而已，摘就摘了，能有什么大不了的？这就是你处罚孩子的原因？几朵花而已。翠玉忍不住开口道：夫人可知，这葫芦的雌花一旦被摘掉，就结不出葫芦了，而且若是踩到了葫芦藤，结出的葫芦会是苦的，有毒。今年每一口粮都无比的珍贵，这些葫芦也是那些佃户好些天的口粮。
娄鹤云蹙了下眉头，他当然知道今年的粮食有多重要，可慕云舒也不该因为这件事不许希儿吃饭。孩子小不懂事，你教他就是，你教给他就是，怎能动不动就罚他？夫人没有罚希儿妹妹。这时候，一个脆生生的声音从人群后响了起来，大家转头看去，就见修义等几个孩子齐整整地站在那里。修义深吸了一口气，直视着娄鹤云的眼睛，解释道：“那日的事不是您说的那样，夫人没有苛待希儿妹妹。那天希儿妹妹不只是摘了葫芦花，还摘了天竺葵的花，天竺葵有毒，误食会使人腹泻，所以夫人让小喜姐姐给希儿妹妹洗干净手再来用饭。宝珠姐姐还特意把饭送进了希儿妹妹的房间，可希儿妹妹不知道因为什么，整晚都很不开心，这才没有用饭。”修义也就7岁，可说话条理清晰，让人一听就明白了其中的意思。慕云舒有些惊讶地朝他看了过去，他并没有与任何人解释过那日为何要让希儿晚点用饭，就连宝珠和翠玉都以为他是在惩罚娄希儿，没想到这个小家伙这般有心。修义话音一落，修齐也探出了圆圆的小脑袋，怯怯地道：“而且希儿妹妹生病也不关夫人的事，夫人让我们随她去药田学习识别药材的本领，怕天气热，还给我们准备了棉布衣裳，可希儿妹妹不喜欢这衣裳，说什么都要穿原来的衣裳出门，因此才中了暑。夫人没有叫我们干活，只是在药园教我们认草药而已。”他说完后，其他几个孩子都一脸真挚地点起了头，目光落在慕云舒的手背上，满眼的心疼。那你也有失职的地方，你怎么能让希儿碰到天竺葵呢？许氏仍然不依不饶道。宝珠气道：“我家奶奶又不是希儿小姐的奴婢，这事儿该问问小喜，为何让希儿小姐乱跑，还跑到别家院子，把别人名贵的香料给毁了。为了给人赔罪，奶奶只能把自己最喜欢的几盆草药赔给了人家。就这样，奶奶也不曾说希儿小姐一句，只叫她把手洗干净再用饭，怕她误食了天竺葵会中毒。我们家奶奶到底哪里做错了，要你们这般对待？”娄鹤云说他对慕云舒失望，都不及宝珠此时对二爷的失望的万一。虽然慕云舒说过想要和离，可宝珠始终觉得没到那个份上。直到刚刚二爷为了那个私生女责骂奶奶的时候，他才明白也许奶奶是对的，一味的容忍未必能换回二爷的心，只会让二爷越发不重视。娄鹤云真的没有想到事情会是这样，竟是希儿犯错在先，而且还误解了慕云舒的好意。他的目光顺着宝珠的视线落在了慕云舒的手腕上，只觉得那紫红格外刺眼。第37章情有可原。许氏也没想到事情是这样，暗骂了一句小喜，气他没有把话说清楚。本以为抓住了慕云舒的把柄，没想到这事竟怨不到他头上。可他绝不可能跟慕云舒道歉，板着脸道：“希儿才几岁，他怎么会知道什么花儿能摘，什么花儿不能摘？你不从你自己身上找原因，反倒怪到一个孩子身上，这就是你的气度。”慕云舒被气笑了，我也不知哪一步做的不对，让母亲和夫君觉得我在责怪希儿，知道他不懂这些，所以我叫他们跟着我学，以免以后再出现这样的事，让人笑话。夫君和母亲若觉得不该学，那是我多此一举了。你们既然觉得我带不好，那便另请高明吧。慕云舒不想再与娄鹤云多说一句，他害怕一时忍不住与他撕破脸，坏了他之后的计划。宝珠、翠玉，帮我送客。这个客字让娄鹤云的心好像被什么东西刺了一下，有些难受。他想要解释2句，可见慕云舒转过了头，只能将话咽了回去。因为挂记娄希儿的情况，娄鹤云也未多留，与许氏转身去了娄希儿的屋子。见到娄鹤云，娄希儿眼睛立即红了，差点又从嘴里叫出那2个字来。娄鹤云紧张地朝他摇了摇头，他才止了声。大夫还在一旁守着没有走，娄鹤云知道这是慕云舒特意关照的，对他又多了几分歉疚。跟大夫询问了一番，得知娄希儿确实只是中暑，已经没有大碍，娄鹤云这才放下心来。大夫也很有眼色，留了几个方子后就退了出去。屋中再无外人，娄鹤云这才皱起长眉对小喜：“小姐没有大碍，二奶奶处理的得也没有问题，谁叫你给府上传信的，还故意把事情说的那般严重。”小喜脸一白，吓得缩了缩脖子，他还没见过二爷发这么大的脾气。二爷，是希儿小姐要奴婢传信的。娄鹤云更加愤怒了，胡说八道，希儿那么小，怎么可能让你说那些话？分明是这些奴婢不想在庄子上吃苦，才把事情说的那么严重。这时候娄希儿从床上爬了起来，她扑过来搂住了娄鹤云的腿，闪着一双泪眼，仰头望着他：“爹爹，希儿不想住在这里了。希儿本来想摘些漂亮的花花让夫人高兴，可夫人不喜欢，她不喜欢希儿。”听到娄希儿摘花的原因，娄鹤云的神色立即软了下来。原来是这样，原来希儿是为了亲近慕氏才跑去摘花，他的确有不对的地方，但还是情有可原的。娄鹤云忍不住揉了揉娄希儿的头顶，叹了口气，放柔了声音：“希儿误会了，他并非不喜欢你，他只是没有明白你的心意。你放心，爹爹会与他说的。你留下来再住些日子好不好？”“爹爹。”娄希儿见娄鹤云并不是来带他回去的，哭得更伤心了。“你说过要带希儿回家的，希儿还要等到什么时候？”
听到娄仙儿一口一个爹爹，娄鹤云紧张地往外看了看，生怕被人听见。许氏也不一定有多喜欢娄仙儿，可想起慕云舒的那些嫁妆还要靠这个孙女拿过来，对他便多了几分耐心。仙儿，到祖母这里来。娄鹤云正不知道如何劝娄仙儿，听母亲呼唤，便柔声对他道：“去吧。”娄仙儿抽着眼泪，缓缓走到了许氏身边。许氏将她揽入怀里，心呀肝啊的哄了一会儿，这才对娄鹤云道：“你出去走走，我跟仙儿说几句提起话。”娄鹤云心有点乱，而且他也不擅长哄孩子，便点了点头，退出了房间。庄子里的晚上要比京都城里凉快一些，漫天的星辰像是碎了一地的宝石，很漂亮。娄鹤云走到慕云舒门前，见里面亮着灯，刚想去叩门，可刚走近，里面的烛光竟一下子被熄灭了。他的手僵在半空，进也不是，退也不是。这时候宝珠从屋子里走了出来，看到娄鹤云，随意扶了一礼：“这么晚了，二爷还不容奶奶休息吗？”娄鹤云表情一滞，很想训斥两句这个无理的丫头，可发现自己并没什么立场。他深吸了口气，拧眉道：“我来是想解释一下仙儿的事，我刚刚问过仙儿了，她并非故意糟蹋庄稼，是想要摘花送给你们奶奶，让她高兴。回头你把这事告诉她，叫她不要误解了孩子的好意。”宝珠满脸疑惑地看着娄鹤云：“二爷，若说有误解，也是您对奶奶，奶奶并没有说过仙儿小姐一句不是，还请了大夫来照顾她。您到底从哪里看出奶奶误会孩子了？”娄鹤云被问得哑口无言，这才意识到从始至终慕云舒的确没有罚过仙儿，所以也谈不上误解，只是仙儿以为慕云舒不喜欢他而已。我只是想让他知晓孩子的心意。宝珠笑了笑：“谁真的对奶奶好，奶奶心里比谁都有数。二爷若这么不放心，何苦把孩子交给奶奶来养着？”宝珠的话句句戳心，娄鹤云只觉得心中憋住了一口气，说什么都是错。害怕慕云舒会猜疑他为何如此重视仙儿，娄鹤云提高了声音道：“我关心孩子们，是不想叫人说闲话。娄家既然收留了孩子们，自要好好照顾，否则会有人说咱们是沽名钓誉。我只是过来瞧瞧，并无别的意思。”这一回宝珠没有接娄鹤云的话，只是静静地看着他，别无他意。二爷真是好记性，这么快就忘了刚刚进门时那兴师问罪的可怕模样，好像他们奶奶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情一样。娄鹤云被宝珠这眼神看得心慌，见屋里依旧没声音，以为慕云舒睡了，没再与宝珠多说，朝房里看了两眼，便转头走了。娄鹤云离开不久，宝珠发现院子里的大树后竟还藏着几个小脑袋。宝珠歪着头走了过去，孩子们下意识要跑，但还是被宝珠揪住了最小的那个。千宁羞红着脸，小手手扯着衣角，糯糯地道：“宝珠姐姐，我们是想看看夫人好些了吗？”第38章楚曼娘。宝珠的心都被千宁这糯唧唧的声音融化了，弯唇道：“小姐没事，你们快去歇着吧。”这时候房间里的灯又亮了起来，翠玉从屋子里走出来，对孩子们招手道：“进来吧。”几个孩子进门后见慕云舒在烛台边看书，有些不好意思靠近。其实慕云舒一直坐在窗边，是他将灯熄灭的，就是不想见到娄鹤云。听见孩子们的声音，他又叫宝珠将灯点亮了。看到几个孩子关切的眼神，慕云舒有点恍惚，现在才发现这样的眼神前一世他从未在娄家人身上见到过。他心情颇为复杂地看了孩子们一眼：“刚刚没有吓着你们吧？”几个孩子的确被吓着了，不过他们不是害怕自己受伤，而是害怕慕云舒受伤。千宁走到慕云舒身边，看着他仍然红肿的手，轻轻地朝他手背上呼呼了2下，然后认真地看着慕云舒道：“阿宁给夫人呼呼，从前阿宁挨打的时候，哥哥们就会帮阿宁呼呼。”“好多了。”慕云舒浅浅勾了勾唇，揉了揉千宁的发顶：“以后你们不必叫我夫人，可以称我为先生。”“先生。”孩子们对视了一眼，当然知道先生是教他们学问的，夫人教他们草药知识，他们应当称他一声先生。修义拉着几个弟弟，竟有模有样的朝慕云舒鞠了一躬，齐声道：“先生。”慕云舒满意点点头：“我会教给你们安身立命的本领，会对你们很严厉，你们怕不怕？”修义目光坚定地摇摇头：“不会，先生让我们做什么，我们都会乖乖去做，会听先生的话，不会做让先生不开心的事情。”还有半句话修义没有说，就是只要慕云舒不赶他们走，他们什么都不怕。其他几个孩子也连连点头，这几日的相处，他们已经知道慕云舒是真心对他们好，他们不怕慕云舒对他们严厉，只怕自己做得不够好，让慕云舒伤心失望。慕云舒欣慰点点头，但也没与孩子没再多说什么，让宝珠送几个孩子休息去了。另一边，娄鹤云回到娄仙儿的房间时，娄仙儿已经被许氏哄得睡下了。他愁眉不展地对许氏道：“怎么样，仙儿可还嚷着要回去？”“放心吧，我已经将他劝住了，他会乖乖听话的。”许氏一边说，一边拉着娄鹤云出了门。娄鹤云有些意外，没想到仙儿这么听母亲的话，遂好奇道：“母亲跟他说了什么？”许氏脸色变化了一瞬，嗔了娄鹤云一眼：“你问这作甚？还怕我把他教坏不成？别的你不用多想，只要知道
母亲一切都是为了你就好。娄鹤云一点也不怀疑母亲对他的感情，想着母亲竟能劝住心儿，必定是说了牧师的好话，便也没有再问。天已经不早，这小院没有空余的房间，娄鹤云只能叫车夫将他与母亲送回京都娄府。虽然京都现在没有宵禁，但武城兵马司查得很严，一路上马车被拦了好几次，娄鹤云好一番解释才被放进了城。许氏被颠簸的难受极了，养了好几日才有所好转，不由把这次遭的罪都算在了慕云舒的头上。记恨着慕云舒的不止许氏一人。咸宜庵中，楚曼娘听说了娄希儿的情况，眼底泛着泪意，清冷高傲的脸上隐忍着心痛。他怎么能这样对待希儿？我已经什么都不跟他争了，把希儿都让给了他，他为什么不能善待希儿？楚曼娘虽然住在咸宜庵中，但娄府还有曾经伺候过他的人在，想要知道娄府的事并不难。听说慕云舒没有收养希儿，还叫他与几个来历不明的孩子同吃同住，叫他生了病。楚曼娘心痛的捂着心口，轻咳了起来。他身边的丫鬟叹了口气：“大少奶奶，您别着急，怎么说还有二爷在？二爷那么疼爱希儿小姐，绝不会允许二奶奶苛待希儿小姐的。”楚曼娘苦笑了一声。可他是男子，怎么可能时时刻刻都守在希儿身边？也不知道心儿怎么样了。他满腹愁思，不知与谁所说，眼眶又红了起来。大少奶奶，您不能再总想着伤心事了，大夫都说您郁结于心，不是好事，叫您要想开些。这个时候，一个比丘尼来请楚曼娘主仆去用饭，丫鬟不解地道：“从前不都是把饭菜送过来？这2日怎么总是叫我们去斋堂用斋？”那比丘尼有些尴尬地打了个佛礼，这才道：“师傅说娄府这个月不再给咸宜庵特殊供奉，庵里的粮食也不充足，所以没办法单独给施主开灶，还请施主莫怪。”什么？娄家怎么会断了供奉？这不可能的，他们难道不想让大爷平安回来了？风和，莫要无礼！楚曼娘虚弱地从屋子里走了出来，朝比丘尼点了下头：“师傅莫怪，我这丫头只是太惊讶了。师傅可知娄府是出了什么事吗？”比丘尼摇了摇头：“凭你也不知晓到底怎么回事，只听说这个月娄家没有来人。”楚曼娘遮掩住眼底的失落，猛地咳嗽了2声：“原来是这样，劳烦师傅惦记了，我还不饿，就不去斋堂了。”比丘尼怜悯地看了楚曼娘几眼，点头道：“施主保重身体。”比丘尼走后，风和气呼呼地咬了咬唇瓣：“二奶奶怎么能这样？她在城里好吃好喝，还与希儿小姐享受着天伦之乐，只留您一人在庵里受苦，她怎么能把庵里的香火钱也断掉？她是吃过斋堂里的饭菜的，一点油水都没有，之后的日子叫他们怎么过呀？”楚曼娘悠悠地走到窗边，朝着娄府的方向看了过去，半晌才低低地道：“风和，也许我们该回去了。男子都是健忘的，他离开的太久了，鹤云是不是已经忘记了那些过往？”想到这个可能，他的心像是被针扎了一样的难受。他已经在庵里待了5年，什么罪也该赎清，余下的日子为何不能为自己而活？楚曼娘咬着唇瓣对风和道：“去给娄府捎个信吧，就说我病得又重了，其余的不要多讲。”第39章搭救。时间过得很快，转眼过了大半月，慕云舒坚持用了20几天的药，脸上的晒斑早已经不见了，皮肤也白皙起来，不仅容貌已经恢复了许多，他的身材也苗条了不少，可以说整个人都像是脱胎换骨了一般。宝珠和翠玉日日瞧着，都觉得慕云舒变化很大。他们这时才发现，离开娄府，慕云舒才真正的活了过来。宝珠笑着帮慕云舒挽了一个慕云舒未出阁时喜欢梳的发髻，笑着道：“小姐，您瞧，您跟在慕家那会儿完全没有区别呢。”整个人变得轻盈，慕云舒的心情也好了不少。他笑着点了下宝珠的头：“数你嘴甜。”几个孩子站在一旁，忽闪着亮晶晶的眼睛，呆呆地望着慕云舒。先生前些日子一直戴着面纱，他们都不知先生的真实模样，原来她这么漂亮的，像说书先生口中的9天玄女。只有娄希儿揪了揪小嘴，不以为意地哼了一声。慕云舒虽然不丑，可没有她娘亲好看，她娘亲才是这世上最漂亮的女子。整理好后，慕云舒便带着孩子们出了门。今日他没有带孩子们去药园，而是到庄子外面走走。孩子们出了门都很高兴，一会摘朵野花过来，问慕云舒是不是某种草药，一会儿又围着几株小草，激烈地讨论着那草的名字叫什么，总之是一刻也不得闲。只有娄希儿不愿意被日头晒到，一直待在马车里没有出来。快到晌午的时候，慕云舒打算带着孩子们回去，这时路边驶来了一辆马车，马车距离他们不远的地方停了下来，随之而来的是一声急切的呼救声：“老夫人，老夫人，您醒醒，您这是怎么了？”慕云舒听到这声呼唤，知道马车里有人出事了，看向翠玉道：“去看看发生了什么，可用帮忙。”翠玉应了声是，小跑着跑了过去，跟车夫打听后才知是车里的一位老太太突然晕了过去。慕云舒走过去瞧了一眼，发现老太太是中了暑，忙叫宝珠和翠玉帮着车夫将老太太从马车上抬了下来。因为天气热，他怕孩子们出来玩会中暑，特地备着盐水和冰块。将老夫人扶出马车后，
他用冰块给老太太敷了额头，还拿出一个水囊递给了老太太身边的老奴，道：“这是水，里面放了些细盐，让你们老夫人喝下，她会舒服一点。”老奴见慕云舒带着几个孩子，马车上还有代表家族姓氏的徽记，便知他不是坏人。他转身尝一口水囊中的水，发现的确是加了盐的水后，便依言将水喂给了老夫人。慕云舒又让那老奴把老夫人领口的扣子解开，几个孩子也跑了过来，在周围帮老夫人扇风。这样折腾了一会儿，老太太终于悠悠地醒了过来。老夫人，您可算醒了，您真是吓死老奴了。那老妈妈眼眶都是红的，一个劲地拍着胸脯，当真是吓坏了。老夫人脑子还有些发懵，看见周围围着一堆小脑袋瓜，还以为自己在做梦，终于抱到重孙了。看几个孩子都十分漂亮，老夫人欣慰地点点头，好啊好啊，只许那小子总算是有点正事儿。娃娃们个个都好，老身都喜欢。老奴听到老夫人说胡话，破涕为笑道：“老夫人，您好好看看，这哪里是小公爷的孩子？您是中暑了，是这位姑娘和孩子们救了您。”老夫人缓了几口气，终于明白了自己的处境，竟失望地长叹了一声：“哎，还不如让我继续睡着，醒来把我的孙儿孙女们都弄没了。”千宁觉得老夫人这样子实在好笑，一边捂着小嘴巴，一边给老夫人扇风，甜甜地问道：“奶奶，您好一点了吗？”镇国公老夫人听到这声奶奶，整个人都容光焕发了一般，坐起身拉着千宁的手笑道：“好了，好多了。你这小娃怎么这么漂亮？再叫2声奶奶听听。”黄嬷嬷无奈地摇了摇头，她家老夫人这样子，像极了要拐带人家孩子的人牙子。老夫人喜欢孩子，可偏生小公爷是个不着急成亲的，20好几连媳妇都没娶，愁得老夫人瞧见孩子就想亲近一番。这时候娄希儿也从马车上爬了下来，正巧听到老夫人在夸千宁，她扁了扁嘴，满脸的不服气。为什么每个人都要夸那个小乞丐？她才是最漂亮最可爱的。她想起千宁偷偷做了一个花环，准备讨好慕云舒，便从马车上将那花环拿了下来，跑到镇国公老夫人面前，将那花环递到了老夫人面前。奶奶，这个给您，喜欢吗？喜欢，我很喜欢。老夫人并不知道孩子们的小心思，还以为这是小姑娘亲手编出来的，满脸慈爱的接了过来。谢谢了，这是我最喜欢的礼物。千宁看见那花环，惊讶地看向了娄希儿，心里又委屈又不舍，可她害怕说出花环是她的，先生会觉得她小气，只能低落地垂下了头。慕云舒并不知道这个花环是千宁做的，见那花环上并没有带毒性的花朵，便也就随娄希儿去了。休息了一会儿，镇国公老夫人觉得舒服了一些，黄嬷嬷这才搀扶着她又坐上了马车。看着几个小家伙，镇国公老夫人很是不舍，与孩子们说了会儿话，越发觉得孩子们聪明懂事，被教养得很好。还有被他们称作先生的这位女子，不仅善良懂礼，还会医术，救了她却没有问她的身份，施恩不求报，这样的姑娘要是能做她孙媳妇该多好。见老夫人看对面那姑娘看得出神，黄嬷嬷就知道老夫人这是又惦记给小公爷相看孙媳妇了，失笑着揪了揪老夫人的袖子，低声道：“老夫人，万事徐徐图之，您别把人家姑娘给吓跑了。”镇国公老夫人觉得黄嬷嬷说的有道理，忙收敛了神色，笑着对慕云舒道：“姑娘姓什么？家住哪里？你今日救了老身，老身很是感激，改日必要登门道谢。”镇国公老夫人出身江门，说话不喜欢绕圈子，心中如何想，便就如何说了。第40章马球会。慕云舒没想到这位老夫人如此平易近人，这让他心里生出了几分愧疚。他是故意等在这里的，就是知道这位国公府的老夫人今日会在这里晕倒。前是因为老夫人救治的不及时，落下了一些病根，他也是偶然听到别人提起，为了之后的那个目的，他不得不利用这次机会与老夫人相识。朝老夫人淡淡一笑，慕云舒道：“老夫人客气了，我们只是恰好在此帮了个微不足道的忙，您现在并不是完全无恙了，得赶紧回去休息才行，切不能再闷着，热着了。”黄嬷嬷一听老夫人还没好，这可把她吓坏了，忙劝老夫人赶紧回庄子上歇着，等好一些再感谢这个孩子和这位姑娘也不迟。老夫人已经瞧见了慕云舒马车上的车徽，也不必问太多，不舍得点了点头，与慕云舒等人挥别了。马车经过木匣庄，来到不远处的南溪庄，庄内仆人见到了马车，忙不迭将镇国公老夫人从马车上迎了下来。离开孩子们，老夫人又变成了威严的老太太，对迎出来的下人道：“你们小公爷呢？”“小公爷在院子里浇花呢。”下人恭敬回答。“浇花？”老夫人诧异地与黄嬷嬷对视了一眼，她这孙子没去查案，竟然变得风雅起来，这可真是奇事。黄嬷嬷搀扶着老国公夫人进了院子，正见一个身材修长、宽肩窄腰的男子站在几盆花前，笨拙地侍弄着花草。走近了才发现，那哪里是什么花，竟是灵芝和金钱草之类的草药。莫归听见脚步声，转过头，看到镇国公老夫人有点讶异：“祖母，您怎么来了？老身不来，都不知道孙儿怎么样了。”“你呀，
什么时候能叫老身省心？莫归失笑，清冷的眉眼多了几分暖意，放下手中的水壶，看了阿四一眼。阿四立即明白爷是这叫他把灵芝搬到阴凉处去。他无奈叹了口气，也不知道这几盆草药哪里得了爷的眼，竟让爷这么用心照料。莫归走上来扶住了老国公夫人，搀着她缓步进了屋子。孙儿不是怕祖母担心，想着养好了再去见祖母。老国公夫人拍了一下莫归的肩膀，无奈又宠溺：“你呀，你要是有这份孝心，就别去做那么危险的事儿，叫老身担心。”“是，孙儿以后一定注意。”老国公夫人哪里听不出孙儿这是在敷衍他，嘴上应得比谁都痛快，然后该干什么还干什么，真是不让人省心。你以为老身喜欢跟你操心？你给老身生几个从孙儿，你爱干嘛干嘛去。听到祖母又来催婚，莫归只能装疯卖傻地道：“孙儿想生也没这本事，要不您叫父亲再努努力，今年抱弟弟，18年后也许您就能抱上从孙了。”老国公夫人气地握着拳头捶在了莫归的肩头上，可捶下去又后悔了，这小子体格硬得跟块石头似的，他这肉体翻身地打他一拳，真是在惩罚自己。心里憋着一口气，老太太的眼睛都瞪圆了几分：“你少跟给我说荤话，我不管，下个月老身要在府中举办马球赛，你必须给我回来。”莫归闻言，眉头都拧到了一起，唇瓣勾出一个抗拒的弧度：“祖母，我还有案子没查完，就不去了。”混账小子！老国公夫人一着急，脑袋又晕了起来。黄嬷嬷吓坏了，焦急地取出莫云舒之前送她的那个水囊，递到老夫人面前：“哎呦，我的老祖宗，你有话好好说，别跟小公爷置气，小心身子哟。”他扶着老夫人喝了口水，这才见老夫人缓回了起来。见祖母脸色不大好，莫归蹙眉道：“祖母怎么了？你给她喝的什么？”黄嬷嬷听莫归询问，便将路上发生的事说了一遍。听闻祖母中暑了，莫归立即叫人抬了冰和绿豆汤来。老夫人摆了摆手：“没那么严重，这不是已经好了？不过还是多亏了娄家那姑娘相救。”莫归听黄嬷嬷的描述，已经猜出了祖母口中的人是谁。他救了她一命，又救了祖母，还真是莫名的缘分。说起娄家，老夫人瞥了几眼孙儿，酸溜溜地说：“娄夫人命好，竟有那么多乖巧可爱的孙辈，真是让人羡慕啊。”跑回来的阿四听到这句话，笑道：“老夫人，那几个孩子并不是娄家的骨肉，是娄家二爷收养的姑。”“收养的？”老夫人意外地点了点头，这娄家人倒是心善，怪不得会出了那么个温柔善良又漂亮的好姑娘。她喝了口茶后擦了擦嘴角，才又对黄嬷嬷道：“你记得给娄家也送一份请帖，说清楚带上几个孩子。”黄嬷嬷朝老夫人扶了一礼：“是，奴婢省得。”叮嘱完黄嬷嬷，老夫人又没好气地朝莫归看了过来：“你都多大了，一天还不想着正经事，日日只想着找人查案。那人已经失踪多年了，就算找不到皇上也不会怪罪，你何苦这般逼自己？我跟你说，这次你去也得去，不去老身就拿棍子撵着你去，你小子自己选吧。”看着气鼓鼓的老太太，莫归无奈摇摇头：“好了，孙儿去就是。”莫归这么快就妥协，让老夫人都惊讶了。她不由看了阿四一眼，好像在确定是不是自己听错了。阿四也是一脸错愕，低声问道：“爷，您真的要去？”莫归挑挑眉：“你有不去的办法？”阿四忙摆手，干笑道：“没有，奴才只是问问而已。”莫归被几人诧异的目光瞧得不自在，他从前有那么不好说话吗？哄着祖母休息去，他这才又出门练功去了。又过了几日，慕云舒终于收到消息，得知楚曼娘回娄府了。听说她在安里咳疾，一直不好，只能回府来养着。慕云舒淡笑，说什么咳疾，不过是心里急了，怕他的女儿没办法回到娄府，没有个清白身世罢了。前一世，楚曼娘可是等到娄鹤云在京中站稳了脚跟，娄家的一切都在慢慢变好，这才回的娄府。能让楚曼娘提前回府，总算是没有白费她这么多心思。第41章楚曼娘回府。翠玉一边给慕云舒梳着头，一边不解地道：“大少奶奶这么多年都没回府，怎么选在二爷回来后不久她就回来了？”宝珠拧着眉头道：“管她作甚，只要她不伤害咱们小姐，她愿意回来就回来吧，正好换她去夫人跟前尽孝，让小姐省省心。”许氏这人是喜欢折腾，可慕云舒知道许氏不会如何折腾楚曼娘。楚曼娘出身岐山楚氏，是当地望族，族中有叔伯在朝中做官，许氏巴结还来不及，怎会难为他？前一世也是楚曼娘自己不想回府，并不是许氏逼她住在安中的。收回思绪，慕云舒朝2个丫鬟嘱咐道：“你们也收拾收拾东西吧，我们享受不了几天消停日子了。”娄府如风阁，丫鬟走进来，朝对着镜子梳妆的楚曼娘扶了一礼：“大奶奶，夫人和二爷问您今日身子可爽利些了，能否去前厅用饭？”楚曼娘用手帕遮住嘴，轻咳了2声：“母亲唤怎可推辞，我这是老毛病了，没那么严重，多穿些衣裳就是了。”
风和对那丫鬟道：“知晓了，你去吧，奶奶换了衣裳就去。”丫鬟应了一声，退出屋子。楚曼娘对着铜镜又仔细瞧了一会儿。风和担心地道：“大奶奶，奴婢瞧你面色太苍白了些，给您涂点脂粉吧。”楚曼娘却拦住了风和，让风和扶她走出了院子。不必，这样就很好。出了门，看着偌大庭院和簇拥在前后的仆从，风和心情别提多开心。大奶奶，还是家里好，咱们该早点回来的。楚曼娘立即变了脸，瞪了风和一眼。回来后你要谨言慎行，这种话万不能再说，切记不能叫二爷听了去。风和被主子这凌厉的目光吓了一跳，大奶奶一向都是弱不禁风的，很少会在她脸上看到这样严肃的表情。她知道自己说错了话，忙不迭低头赔罪道：“是，奴婢知错了，奴婢以后不会乱讲话的。”其实她知晓二爷明里暗里请过大奶奶几次，可大奶奶都没有答应，若不是希儿小姐的事，大奶奶可能还会继续留在安里。她起初不太理解，后来发觉只要大奶奶多在安中留1年，二爷的信就会越发频繁，内容也越发关切，便越来越崇拜自家大少奶奶。她也想博出一个更好的前程，不敢违逆大少奶奶的命令，便紧忙进了声。出了如风阁，楚曼娘在路上遇到了同样朝前厅去的娄晴。娄晴同样看见楚曼娘，亲热地走上前，挽住她的手臂道：“大嫂嫂，终于把你盼回来了，你不知道我有多么想你呢。这些年你在安里受苦了，回来后一定要好好养着才行。”楚曼娘出身书香门第，娄晴与她亲近，也会被人高看几眼。楚曼娘不动声色地笑了笑：“哪里辛苦，这都是我该做的，只是可惜还是没能把你大哥盼回来。”娄晴看着楚曼娘眼底的失落，对她的同情真切了几分。“大嫂嫂莫急，大哥及人自有天相，一定会回来跟你团聚的。”楚曼娘扯了扯嘴角，眼神变换了一瞬，没再多言。娄晴以为自己戳到了大嫂的痛处，便不再说这个话题。大哥失踪那么多年，若能回来早就回来了，家里人不提，只不过存个念想而已。娄晴很有眼色，见楚曼娘不想说这件事，便拉着楚曼娘的手称赞道：“大嫂，5年过去了，你怎么一点都没有变呀？是不是有什么保养的秘法？”说这话时，他们正好跨进了前厅，娄鹤云和娄觉等人都已经到了。楚曼娘不好意思地半垂着头，低声道：“哪有什么秘法？你这丫头就莫要打趣大嫂了。我倒是听说二弟妹是个美人，可惜始终未得一见。”听楚曼娘称呼慕云舒美人，娄晴忍不住噗的一声笑了出来。楚曼娘满脸费解，有些无措地看了一下周围几人。可是我说错了什么？她轻咳了2声，满脸歉疚地道：“我在安里待久了，少与人打交道，若有什么不对，还请大家别往心里去才是。”慕云舒不在府上，娄晴便没有掩饰，笑着道：“不知者不怪，不是大嫂的错，总之你见到二嫂就知道了。”楚曼娘点点头，眼底有些不自在，别人没有察觉，但还是被娄鹤云捕捉到了。娄鹤云心中酸涩，觉得曼娘一定是想起了他做的那件混账事，这才会觉得尴尬，觉得无法面对慕云舒吧。这是他的错，这份苦不该由曼娘来承担的。可他不好在人前表现得过于关心楚曼娘，只能默默地看了他几眼，就别过了脸去。入席后，许氏拉着楚曼娘说了一会儿话，话里话外都在询问楚家的情况。楚曼娘都耐心地答了，说虽然一直在安中，但常会收到家中来信，堂叔已经调入枢密院，几个弟弟前年都中了举，被称为岐山神童的侄儿也考中了秀才，家中一切都顺利，叫许氏不必惦记。许氏想听的就是这些。楚曼娘虽然生于楚家旁支，但只要族中有出息的子弟，没准就能在朝中照应鹤云1、2，更何况他堂叔入了枢密院，没准以后会紫袍加身，飞黄腾达。他满意的拍着楚曼娘的手，心疼他这些年为大儿留在咸宜安吃苦，叫他好好养身子，若是闷就将家中兄弟姊妹叫到京都来陪他几日。至于大儿子，许氏虽然想念，也知道没有办法，毕竟已经过去了5年，大儿媳为大儿子办了5年的青灯，也算是不错了。聊了一会儿天，下人们就将饭菜摆了上来。楚曼娘优雅的净手漱口，看着桌子上大部分都是素菜，状若不经意扫了娄鹤云一眼，发现娄鹤云在悄悄看着他，这才将悬着的心放了下来。二爷知他如素，备了这么多素菜，说明心中还是惦记着他的。楚曼娘吃的很少，用了几口就放下了碗筷。娄鹤云见状，不由担心的皱了皱眉。等大家都用完了饭，楚曼娘柔声问道：“听说二弟收养了几个孩子，怎么这会儿没见？”第42章请帖。提到那些个孩子，许氏就心烦，摇了摇扇子道：“被穆氏带到庄子上去了。”楚曼娘点了点头，继续道：“儿媳听说孩子们最大的也有7、8岁了，早就该读书习字了，这样在庄子上疯玩，外人会不会说娄家不尽心，或者舍不得给孩子们请先生？”说着，他又懊恼地用团扇遮了下嘴，美眸缓缓垂了下来。“瞧我不是说弟妹这样做不对，只是觉得在庄子里没有什么可学的，怕耽误了孩子们。”
许氏并不在乎另外几个，但他的孙女以后一定要嫁到高门大户去的，当然不能教穆云舒给养粗鄙了。于是他望着娄鹤云问道：“不是说修什么记名堂呢？修好了就把他们接回来吧。”娄鹤云早就有这个打算，这些天他还寻了2位先生，等记名堂一修好，就叫孩子们回来。母亲放心，儿子心里有数，再过1、2日记名堂就修好了，到时候我会将云舒他们接回来的。听到娄鹤云要亲自去接穆云舒，楚曼娘有些不可置信地看了他一眼。鹤云不是对那穆氏很是疏远，怎么会亲自去接他？可想到他的心儿也在庄子上呢，楚曼娘这才释然。阿云想见的音信儿。楚曼娘勾起唇轻声道：“儿媳别无长处，只略通音律和书画，孩子们得闲时，儿媳可以教他们弹弹琴，练练字。”许是想让娄仙儿嫁入高门，当然要好好培养她琴棋书画这些。若请先生不知又多花多少银子，大儿媳愿意教，正合他心意。那再好不过，只不过要辛苦你了。楚曼娘把帕子握在胸前，轻轻摇了摇头：“不辛苦的，不在庵里念佛，便力所能及的做些善事吧。”大嫂嫂真是心善。娄琴笑着赞了一句，凑到楚曼娘耳边低声道：“你能嫁到娄家来，真是娄家的福气。”娄鹤云眸含柔光地，弯了弯唇：“曼娘出身书香门第，若她可以教孩子们，一定可以把孩子们教得如她一般优秀。估计云舒知道曼娘愿意来教这些孩子，也一定会为孩子们开心吧。”娄鹤云正出神时，一个小厮匆匆走入了正厅，朝着众人行了一礼，然后走到许氏面前，将一张帖子呈了上来。“夫人，是镇国公府差人送来的帖子，说是几日后的马球赛，请您带上府上的奶奶、小姐以及几个孩子去观球。”小厮说的有些急，这也怪不得他，实在是娄府这样的门，第8竿子都够不上镇国公府的门槛。镇国公府的人居然亲自来下帖子，怎能不让他惊慌？许氏顺手接过了帖子，本想挥退小厮，可反应过来小厮说的是镇国公府，他的动作僵住了，嘴巴张得几乎能放下一个鸡蛋。镇什么府？许氏觉得自己听错了，开口问了一句：“夫人，是镇国公国公府。”“哪个镇国公府？”许氏问。“就是镇国公那个镇国公府。”小厮嘴角抽了抽：“大凤还能有哪个镇国公府？”许氏被惊得不知说什么好，扭动着僵硬的脖子朝娄鹤云看了过来：“镇国公府怎么给咱们下了帖子？儿啊，难不成你政绩突出，都入了镇国公的眼？”娄鹤云闻言面色一红，他还没有自负到不知天高地厚的地步，镇国公那样的人物哪里有空关注他？可若不是因为他，也没有更合理的解释了。这时娄觉轻声道：“许氏二哥和二嫂办进明堂的事情被镇国公知晓了，因此抛来了橄榄枝也未可知。这记明堂是穆氏的主意。”娄鹤云神色有些复杂，他从未想过穆云舒能帮上什么忙。风和轻轻转动了一下眼珠，瞧了一眼自家眉头紧蹙的大奶奶一眼，试探着道：“其实奴婢与奶奶在庵中见过老夫人几次，老夫人信佛，还与我们奶奶聊过佛经，说不准是老夫人知道大少奶奶回府，所以才下了帖子。”“风和，不要胡乱猜测。”楚曼娘虽然嗔了风和一句，但神色里并无责备。“原来大嫂嫂跟镇国公老夫人认识。”娄琴惊呼了一句：“怪不得大嫂刚回府，镇国公府就送了帖子来。”许氏也将帖子展开，瞧见请柬上的印章刻着兰花图，纸张用的是京都贵夫人们常爱用的浣花笺，便知这帖子不是镇国公那边送过来的。既然大儿媳认镇国公老夫人，那没准这帖子真是看在他的面子上下的。至于信上提到了孩子，也许是镇国公老夫人以为曼娘膝下有子，所以才添上了这么一句，只是巧合罢了。想到此处，许氏对着楚曼娘的笑意更浓了几分。“你在庵里见到国公夫人，怎也不与母亲说？老夫人这般看重你，这次见面，你一定要与老夫人多亲近亲近。”楚曼娘确实与镇国公老夫人在庵里见过几次，老夫人是个平易近人的，对她的态度也很温和，只是她也没想到老夫人竟还记着她，这让她心中生出几分欢喜，轻轻颔首道：“母亲放心，儿媳省得不会辜负老夫人的一番好意。”许氏想了想，又招来迎春道：“我记得穆氏那里有几块好料子，她也用不上，你去淑云院，让她院里的库房管事把那些料子都提出来给曼娘送去。”“母亲，这不好吧？”楚曼娘推辞道。许氏安抚地拍了拍楚曼娘的手：“有什么不好的？你为了这个家牺牲这么多，她出点心也是应该的。而且这次你又不是为了自己去见镇国公老夫人，你是为了娄府，当然不能丢了娄府的脸面。你听母亲安排就是。”楚曼娘不由朝娄鹤云看了过去，娄鹤云看到楚曼娘那带着几分淡淡忧愁的眼睛，心口就是一紧，当年的那件事又浮现于脑海中。那件事归根究底是因为穆云舒欺瞒了他，他才喝醉了酒欺辱了曼娘，所以穆氏也有错，该偿还的。于是他朝迎春点了点头：“去吧，就说是我叫你去的。”第43章算计。
迎春走后，许氏也乏了，便叫众人都散了。出门时，楚曼娘正好撞见娄鹤云，急急退后一步，二爷先请。娄鹤云怕撞到他，本想去扶他一扶，可见他避开，便将虚扶的手收了回来。大嫂身子不适，还是早些回去歇着吧，我先一步慢一步不打紧。娄鹤云关切道。楚曼娘目光复杂地看了娄鹤云一眼，然后微微点了点头，扶着风和的手走出了门。走到回廊拐弯处，风和回头望了望，以为娄鹤云会如从前一样痴痴地站在后面看着，可寻了一会儿，却没有瞧见娄鹤云的身影。楚曼娘见风和四处张望着，便知道娄鹤云已经不在她身后，那因请柬之事带来的兴奋一扫而空。她发现这次回来，鹤云看着她的眼神有些不太一样了。她确实还会关注他，可更多的时候是魂不守舍的，不知道在想些什么。预感这东西真的很难说清楚，他觉得这个男人似乎在慢慢的远离他。大郎已经不会回来了，他才20几岁，难不成真的要在这后院蹉跎一辈子？离开娄家是不可能的，他只能抓住阿云，即便与他的关系不能见光，他也要牢牢拴住他的心，把他留在自己身边。定了定神，楚曼娘对风和道：“风和，你去打听打听，他这些日子在忙些什么？还有，这些日子都发生了什么？”风和当然知道这个，他指的是谁，悄悄在楚曼娘耳边道：“是，奴婢把您送回如风阁就去打听。”半个时辰后，风和提着裙摆跨进了楚曼娘的房间，将打听到的事情都细细的讲给了楚曼娘。楚曼娘没想到这一段时间府里竟出了这么多事，眉头都皱到了一起去。你说现在是二爷在管家，而且他的调令还没有下来，不是说娄燕婉拿着慕云舒的铺子去周旋了吗？风和摇头，他能打听到事儿实在有限，只不过知道个大概而已。楚曼娘也见识过娄燕婉那贪婪的样子，知道这铺子80%是打了水漂，便没有再问。风和又嗫嚅道：“大奶奶，还有，刚刚迎春姐姐去了淑云院，可什么也没能取来。淑云院管事说二奶奶的嫁妆都被锁了，要是叫翠玉姑娘带走了，他们没办法开库房的门。他本以为自己也能捞到几匹好料子，谁成想竟是白高兴了一场。”楚曼娘皱了皱眉：“那二爷怎么说？”二爷没说什么，就说明日会去接二少奶奶，到时候再让二少奶奶亲自把布料给您送来。风和道。楚曼娘抿了抿唇，去把绣线给我拿过来。既然镇国公老夫人记挂着我，我也不能空手而去。风和忙点了点头，将针线捧了过来，陪着楚曼娘开始绣起经文来。次日，娄鹤云本想去庄子上接慕云舒，可娄府却来了几位意想不到的客人，是他大姐姐娄燕婉和大姐夫蔡义德，以及娄燕婉的婆母蔡夫人。娄燕婉嫁入蔡家后是经常回府，可蔡家人却从不登娄家的门。蔡康永官职比娄鹤云高上半级，因此觉得娄燕婉进蔡府是高价，他们没必要主动与娄家人亲近。可昨日许氏得到镇国公府的帖子，兴奋的坐立不安，不顾天色已晚，叫丫鬟连夜到蔡府给大女儿报了信儿。娄燕婉得知这个消息，半夜去小妾的院子敲了门，差点得了蔡康永一巴掌。好在他嘴快，把娘家得到镇国公府请柬一事说了出来，蔡义德的巴掌这才没有落下来。得知岳家竟然入了镇国公府的眼，蔡义德对娄燕婉出奇的温柔。娄燕婉抓住机会折腾了蔡义德半个晚上。蔡夫人见娄燕婉请安迟了，鼻子不是鼻子，眼睛不是眼睛，正想训斥娄燕婉，娄燕婉便将母亲给她报的信儿告诉了蔡夫人。蔡夫人的怒颜瞬间变成了笑脸，不但没责罚娄燕婉，还叫人准备了礼物，叫儿子儿媳一起登门拜访。娄府下人将几人迎进小厅，许氏等人已经在那里等着了。蔡夫人那张马脸堆满了笑容，坐下来与许氏亲热的寒暄了起来，那亲密的样子好像之前娄凤鸣朝蔡府泼泔水的事从没有发生过，两家人亲如一家，常有走动。不过蔡夫人捧了许氏许多句，许氏也未提镇国公府的事儿，不由有点着急的瞥了娄燕婉几眼。娄燕婉好不容易迎来了半日舒心日子，自然要抓好机会进一步讨婆母欢喜，便笑着凑到了许氏身边，笑着道：“母亲，去参加马球会的事儿您是怎么安排的？”“安排什么？”许氏不解地问。娄燕婉着急的低声对许氏道：“母亲，这事可不是小事，去镇国公府那样的地方与进宫都没什么差别。老镇国公和镇国公夫人曾经与先帝爷拜过把子，先帝爷无子，是老镇国公立宝圣上坐上了那位置，能去马球赛的人都是王公贵族，咱们可别出了时岔子。”许氏一直没提这事儿，就是想拿乔给亲家瞧瞧脸色，可听娄燕婉这般说，他又紧张了起来。那些人家规矩多，他还真怕一不留神得罪了哪个。也没什么特殊的安排，既然请了咱们去就是了，还要安排什么？娄燕婉叹气，起码您要确定那日都谁去，每人带几个仆从，还要拿些贵重的首饰物件，比赛的时候留作彩头，带些金瓜子、银花生什么的打赏下人。娄燕婉巴巴地说了一会儿，还真把许氏给哄住了。球赛许氏看过，可没有与那些个贵族一起看过，这才想起从前他们若出席什么重要场合，都是慕云舒提前做了准备。
娄燕婉见许氏皱眉，又凑近了一分：“母亲，要不我和夫君随你们一同去吧？夫君可以在贵人面前提点二弟，你们不熟悉、不了解的地方，我也可以提醒一二。你们也要去？”许氏只是想让女儿知晓这事，跟她炫耀，可没想过带她同去。娄府这么多人，再带上蔡府的人，实在有点说不过去。人是不是有点太多了？许氏为难道。第44章亲自下帖。娄燕婉见许氏不是很愿意带他们同去马球会，急道：“母亲，儿女和夫君可是为了给您撑场面才去的。您要是觉得人多，要不就不要让牧师去了吧。他那副模样，去了也是给娄府丢脸，还不如让我陪着您去见镇国公老夫人。”不可！一直没开口的娄鹤云皱起了眉头，见众人都朝他看来，他犹豫开口道：“云叔他并无过错，怎能把他一人丢下？而且若旁人问起我该如何解释？”蔡义德笑了笑，拍着娄鹤云的肩，将他叫到了一旁：“鹤云，咱们是一家人，别说姐夫没有提醒你。你可知那些王公贵族最重视的是什么？”娄鹤云一怔，轻轻摇了摇头。蔡义德接着道：“大家都说皇室重规矩，也不尽然，他们其实更为看重样貌。样貌好的，做什么都是规矩的、优雅的；样貌不好的，放在那里就是坏了规矩。为何许多有才之人不能入朝为官？那是怕他们污了圣上的眼。鹤云，不是我说，不看脸，只看体态。你那夫人实在是上不得台面。你若带着她出门，不知多少人会说你娶了无颜女，没准还会猜测你为了商户女的那一身铜锈而娶了这么个女子过门。我没有。”娄鹤云心头一紧，忙辩解了一句：“他绝不是为了钱财才娶慕云舒的。”蔡义德意味深长地拍了拍娄鹤云的肩膀：“你说没有，未必有人信，除非那丑女能换了容貌。许是觉得不带穆氏前去也没什么，若不叫他回来，也不用带上那几个粗鄙的小乞丐，那几个贱民怎配出席那样重要的场合？只不过他们要怎么越过穆氏，带希儿回来？”想了想，许是看向娄鹤云道：“庄子上也没什么好大夫，希儿那孩子的病了，不知道好利索了没有？要不你派人接希儿回来瞧瞧吧。”娄鹤云怎么能不明白母亲这话是什么意思？他是想抛下那些孩子，单独带希儿去镇国公府。母亲，这不妥，孩子们一直在一起，怎好区别对待？许是白了娄鹤云一眼：“这叫什么区别对待？那几个小乞丐根本学不会规矩，带着那样几个小乞丐去马球会，岂不是要叫人笑话咱们娄府？”娄鹤云还是觉得不妥，孩子们没有犯错，他虽然没办法把他们当亲生子一样对待，但既然留了下来，也不能这般诋毁他们，这对他们实在不公平。娄燕婉看出了母亲和二弟的心思，走到娄鹤云身边低声劝道：“二弟，你怎么这么糊涂？你给了那些个孩子一个容身之所，已经是天大的仁慈了。若他们在镇国公府闯出什么祸来，可如何是好？不过是几个没教养的小乞丐，丢到庄子上就是了，谁会去真的关心那些个没爹没娘的孩子？”娄鹤云抿了抿唇：“可我已经收留了他们，万一老国公夫人真是因为纪明堂的事情才给娄府下的帖子，该怎么办？”娄燕婉忍不住笑出了声：“你以为老国公夫人那么闲，会关心几个小乞丐的事？二弟你怎能如此天真？而且娘也说了，若真有人问起，咱就说那几个孩子学不会规矩，咱们这才不敢带出来惊扰贵人。”所有人都不想带着慕云舒和那几个孩子同去。娄鹤云脑海里回荡着蔡义德的话，最终还是妥协了。可他实在没有脸再去木匣庄接人，便差遣了满福，叫他去将娄希儿接了回来。满福来到木匣庄后，并没有见到慕云舒，慕云舒又带着孩子们下了药园。听到宝珠过来报信儿，慕云舒不在意的点了点头，让满福把希儿带回去吧。宝珠有些不情愿地道：“小姐，那孩子日日躲懒，偷奸耍滑，也不敬重您。奴婢发现他好几次在背地里朝您瞪眼睛，这样的孩子，您应该让他好好吃点苦头的。一个私生女，还没有认祖归宗就如此骄横，以后更不知他会怎么对待小姐这嫡母了。”慕云舒却是摇了摇头，他终会明白今日的懒会是明日的苦，我没责任帮他悟这个理儿，随他去吧。而且不让娄希儿回府，他们一家三口如何团聚呢？他不会再去扭转娄家任何人的结局，只会送他们走回他们应有的路。宝珠虽不懂慕云舒用意，还是听话的点了点头：“好，那奴婢让小喜去给那孩子收拾东西。”阳光穿过树荫洒在通往庄子的土路上，两匹骏马踏着地上的斑驳哒哒前行。阿四加了一下马腹，让马儿快行两步，跟上了莫归的步伐，轻声问：“爷，您慢点，那两盆草药奴才已经浇过水了，您不必急着往回赶。”一身玄衣的莫归转头瞥了阿四一眼，眼神犀利，似乎在责怪他话太多了。这时候木匣庄的方向驶出了一辆马车，拉车的马儿步伐轻盈，说明车上没有几个人。瞧见马车从身边走过，莫归轻轻皱了一下眉头。阿四也狐疑道：“没过2日就是马球会了，老夫人不是说给娄府下了帖子，怎不见娄家人来接那位姑娘和几个孩子回府？”莫归朝着木匣庄的方向看了一眼，
你这么好奇，那便去问问。阿四眉头一跳，以为爷这怪他多管闲事，忙摇头道：奴才不好奇。谁料莫归的眸色更冷了几分，你该好奇。阿四实在是被自家爷搞糊涂了，他不明白爷为何会对这种小事上心，莫非年岁大了，也对孩子没了抵抗力？可不管如何不解，他都不敢忤逆爷的意思，回到庄子上就差人出去打探了。没多久，出去的人就回来了，回禀说楼府那几个孩子还在庄子上，楼家只叫人接走了其中一个叫希儿的小姑娘。阿四将这件事报给了莫归，莫归神色莫测地点了点头，没有再问其他，只是走到书案边寻出一张空帖，提笔在帖子上飞快写了几笔，然后从荷包里拿出一方丝印，在帖子上用力按下，最后将帖子扔给了阿四。第45章赴宴。阿四将那帖子打开一瞧，发现竟然是马球会的邀帖。小公爷从前可从不管这种事的，这种活动他自己都不参加，更别提给别人下帖子。不过转念又想，老夫人要请的是庄子里的那位姑娘和几个孩子，他们不去，老夫人可能会失望。小公爷一向孝顺老夫人，补上这份帖子也不奇怪。想通这件事后，阿四便差人将帖子送去了木匣庄。慕云舒收到帖子时正在看书，宝珠和翠玉瞪着眼睛看了好几遍，才确定这帖子真的是镇国公府送过来的。宝珠道：小姐，镇国公府怎么会给咱们下帖子，还特意送到庄子里来？慕云舒并没有两个丫鬟那么惊讶，他接近镇国公老夫人的目的正是因为这场马球会。镇国公老夫人喜欢马球，若是想见他们，邀请他们来参加马球会最为合适。只要参加这场马球会，就会见到那两个人，他的第二步复仇计划就可以实行了。翠玉见慕云舒出神，试探问道：小姐，咱们要去吗？他们与镇国公府这样的人家实在没什么交集，也不知此去会不会惹到什么麻烦。慕云舒看向站在他面前的翠玉，深深地吸了一口气，这一回他绝不会叫任何人将翠玉从他身边夺走。他目光坚定地点了点头，去，当然要去，去给孩子们好好准备一下吧。马球会这日很快就到了，天刚蒙蒙亮，楼府一众人便已经起了床，丫鬟们端着洗漱用品、各色衣裳和香料配饰鱼贯走进海棠院，一起帮着许氏梳洗打扮。其他院子皆是如此，谁也不想在这种场合被人比下去，就连素有旦菊之名的楚曼娘也早早起了床，悄悄画了眉，施了粉，这才随着众人出门坐上了马车。快到镇国公府时，众人就听见车轮滚动的声音越来越多，显然已经有不少人赶到了。进了后巷，就有国公府的小厮迎了上来，请众人下车。小厮指挥楼府的车夫停靠马车，许氏等人不知该何去何从，表现得有点局促。瞧见前头有一扇红漆大门，便在迎春的搀扶下，朝着大门的方向走了过去。楼府众人当然是要跟在许氏身后，一群人走了几步，正瞧见那红漆大门前停下一辆马车，一个身材曼妙的女子带着几个孩子从马车上走了下来。这女子并没有注意到楼家众人，在国公府下人的引领下，缓步从朱漆大门走了进去。楼鹤云看着那个有些熟悉的身影，不由惊讶道：云舒。听到楼鹤云叫出慕云舒的名字，众人都伸长了脖子，朝着大门处望了过去。可这个时候，那女子已经消失在门口，他们没办法确定进门的人是谁。楼晴瞧见了那女子的背影，低声对楼鹤云道：二哥哥，那怎么可能是二嫂？二嫂嫂又没有请帖，不可能会出现在这里的。而且刚刚那姑娘可是个窈窕的美人儿，二嫂什么样子你还不清楚吗？楼鹤云回过了神，心里也清楚慕云舒不可能会出现在这里，可不知怎的，他就是觉得刚刚那女子有一种莫名熟悉的感觉。楼燕婉见楼鹤云皱眉，嗤笑道：二弟，刚刚那姑娘虽然带着几个孩子，可那几个孩子的衣着气度一看就不一般，你也不想想那几个小乞丐是什么模样，能有那几个孩子身上的气度？还有，小妹说的没错，你那媳妇什么样貌你不清楚吗？如何能跟刚刚那姑娘相提并论？你就不要胡乱猜测了。许是我看错了。楼鹤云被两姐妹挤兑，忙收回了眼神，彻底打消了自己心里那荒唐的念头。正当几人再次朝朱漆大门的方向走去时，之前引路的小厮立即跑了过来，朝着几人鞠躬道：几位贵人留步，参加马球会的客人要从西偏门入场，不在这个方向。许是有些不解的指了指红漆大门：我刚刚瞧有人从这里入了门。小厮嘴角抽了抽，这妇人怎么如此没有眼色？能从这里进门的肯定是镇国公府的特殊客人，请帖都是不一样的，这几人自己什么身份没点数吗？虽然心中腹诽了好几句，但小厮脸上还是恭敬的，他没有回答许氏的问题，只朝着西偏门的方向做了个请的手势。楼燕婉也没想到许氏能问出如此尴尬的话，揪着许氏的衣袖退了回来，在小厮的带领下从西偏门进了镇国公府。与此同时，慕云舒和几个孩子已在下人的引领下走进了镇国公府。因慕云舒所持的是莫归单独发的帖子，下人不敢怠慢，直接给老夫人身边伺候的黄妈妈报了信儿。黄妈妈听了描述，
知道是老夫人一直惦记的那位姑娘和几个孩子到了，便让老夫人身边的一等丫鬟月容过来，将人迎进了府。一路上，几个孩子都规矩地跟在慕云舒身后，不管这国公府的布置摆设有多么令人惊叹，他们都不曾转头去多看一眼。就连性子活泼好动的小修齐都没有四处乱瞧，他始终记得大哥修义的话，先生给了他们一个家，他们绝不可以给先生丢脸。月容已经听说了几个孩子的身世，见他们目不斜视地往前走着，心中惊奇，这哪里像是没有见过世面的小乞丐，比那些大家族出来的纨绔不知道要强多少。还有这位娄家的姑娘，气质沉稳，样貌出众，还救过老夫人，今日过后，怕是又会出现一家女百家求的情况了。不知走了多少回廊花园，几人终于从西跨院绕进了国公府后侧的马球场。远远的，月容就瞧见主位的观景席中有几位贵客在给老夫人请安。他朝着慕云舒扶了一礼，恭敬地道：“劳姑娘在此等一等，奴婢去通报一声，去就来。”慕云舒也还了一礼，有劳。月容走后，慕云舒就带着孩子们站在观景席前侧。此时已经有人骑着马在球场上热身，拳头大的红色木球在场上飞来飞去，喝彩声不断。第46章发现，娄府众人也被国公府下人安排好了位置，虽然有些边缘，但能在这种场合有一席之地，已经会叫很多人羡慕了。众人在观景席落座不久，几个穿着胡装的年轻姑娘相携着走了过来，其中一个柳眉长脸，与楚曼娘生的有1、2分相似。瞧见庭中的楚曼娘，笑着朝她挥手喊道：“曼娘姐姐，你们真的来了啊！”这个称呼楚曼娘为姐姐的人，乃是楚曼娘的堂妹，其父在枢密院任枢密院承旨。2日前，楚府收到楚曼娘的来信，得知楚曼娘收到了镇国公老夫人的邀约，会与娄府众人一同参加马球会。当时楚香兰还以为这堂姐吹牛，不想她竟真的来了。楚兰香身边的几位小姐都是高门贵女，皆与她关系不错，得知楚曼娘竟与镇国公老夫人相熟，便都主动过来结交。至于原因，大家都心照不宣。镇国公府的小公爷乃是全京都最炙手可热的单身男子，无论身份、样貌还是家世、能力，哪一样都是不可挑剔的。有谁不想嫁入镇国公府，成为以后这偌大府邸的女主子？楚兰香热络上前揽住了楚曼娘的手臂，笑着道：“曼娘姐姐，你早该回到京都来的，这么多年未见你，我都想你了。”楚曼娘楚楚一笑，点了一下楚兰香的额头，转眼我们兰香都成大姑娘了呢，你生得这般漂亮，堂姐差点认不出你了。两人亲热地说了几句话，楚曼娘这才把楚兰香介绍给了许氏。能见到楚城指家的千金以及这么多位高门贵女，许氏笑得脸上都是褶子，一个劲儿夸赞着几位姑娘漂亮可人。之后，楚曼娘又带着堂妹见过了娄鹤云。楚兰香没想到娄家这位二爷竟生得如此玉树临风，见礼时不由红了脖根。随着楚曼娘退回纱帘后，楚兰香还忍不住偷偷地往娄鹤云的方向瞧了一眼。等坐回到座位上，楚兰香对楚曼娘问道：“曼娘姐姐，怎么不见娄家的那位二少奶奶？”她知道娄家二爷已经成亲，见到娄鹤云便忍不住对他的妻子好奇起来。楚曼娘迟疑了一瞬，开口道：“我那弟妹身子不好，去庄子上养病了。”哦。楚兰香听闻娄二奶奶身子不好，追问道：“可要紧？请大夫瞧过了吗？”一直想要说话却插不上嘴的娄晴这时候凑了过来，笑着对楚兰香道：“其实不是什么大病，只是我那嫂嫂不太好意思见人，这才没来。”这话瞬间引起了楚兰香的兴趣，她不由想起坊间传言说那娄家二少奶奶长得又黑又丑，像极了夜叉。从前她没有见过娄鹤云，只当个笑话听，如今想起娄鹤云那芝兰玉树般的样貌，真的替她不值。其余几个小姐听到娄晴的话，也起了八卦之心，围在一起询问慕云舒到底长什么样子。娄晴何时被这般众星捧月过，心中激动，便绘声绘色地描绘起慕云舒的样貌来。他知道如何引起别人的兴趣，故意将慕云舒的样子说得夸张了一点。在他看来，慕云舒是绝对没有机会与这些贵女打交道的，所以他根本不怕会被人揭穿。因为周围没有旁人，几人越聊气氛越高涨，全然没了顾忌。一位穿着鹅黄色襦裙的小姐开口问道：“娄大人那般谦谦君子，为何要娶那样的女子？”娄晴叹了口气，这也是无奈。二哥在陇西求学时遇到了一点麻烦，穆家在当地有些脸面，帮我二哥解了围，转头便跟我二哥提了这婚事。我二哥哥是念恩的人，因此便应下了这亲事。其实当时娄家败落，是娄家向穆家提起的这婚事，并不是像娄晴说的那样。可这又如何？人们只会相信他们愿意相信的，这不是挟恩图报吗？几个姑娘都义愤填膺起来，对慕云舒和穆家的印象越发糟糕。听说穆家是做药材生意的，回头我叫府中管事再不去宝信堂抓药了。楚曼娘只静静听着，没有阻止，也没有插话。贺云的心不在慕云舒身上，他也就没把慕云舒放在眼里。只要慕云舒能对心儿好，他还会帮慕云舒稳住这娄二奶奶的身份。几人正各怀心思地聊着天，这时球场上突然传来一声惊呼，所有人的注意力都被这声音吸引了过去。
原来是场上几人在争球时出现了失误，为了救人，不慎将球击出了场外。而球飞往的方向站在4、5个孩子和一个年轻女子，球速极快，不管击中谁，估计都会被伤得不轻。电光石火间，站在那里的青衣的女子飞快将立在一旁的球杆拾起，果断挥出，不偏不倚地将木球击回了场中。动作行云流水，看得人大为惊奇。好球！不知哪里有人喝了一声彩，场上几人也发出了几声惊叹。那失手的男子后怕地朝慕云舒拱了拱手，抱歉，抱歉，多亏姑娘出手。慕云舒舒了口气，将手中球杆放到一侧，然后笑着向男子点了点头。晨光还透着几分清冷，笼罩在慕云舒身上，更衬他气质脱俗。骑在马上的男子看得呆了呆，都忘了自己还在比赛中。他同伴唤了他一声，这才将他唤回神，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再次朝慕云舒拱手致谢。好多人都瞧见了这一幕，包括坐在正席角落里的莫归以及侧席上的楼府众人。蔡义德啧啧叹道：“这般气质的美人，也就在国公府得见一回。”说着，他忍不住瞥了一眼身后的娄燕婉，见他脖子上挂着硕大珍珠，煞白的脸上挂着2团红腮，瞬间觉得被倒了胃口。即便蔡义德的厌恶不加掩饰，娄燕婉依旧不敢触他眉头，干笑着应和道：“夫君说的是。”就在这时，坐在许氏身边的娄希儿突然站了起来，用稚嫩的声音惊叫道：“是先生，是他怎么会在这儿？”“什么先生？哪位先生？”许氏不解，他并不知孩子们称呼慕云舒为先生，还以为那女子是教坊司的5月先生。第47章认出。娄希儿见许氏和父亲都没有认出慕云舒来，焦急地道：“是慕先生。”他身边是修义和千宁他们。除了娄希儿，许氏并不知其他几个孩子的名字，但娄鹤云知道，他亲耳听到慕云舒为其中2个孩子取了名。定睛去瞧，他果真发现那年轻姑娘身边的就是修义、修齐等几个孩子。是他们。娄鹤云喃喃道：“这么说，那几个孩子身边的青衣女子便是慕云舒了。不过1个月未见，她居然变化这么大。”许氏觉得自己眼睛出了问题，忍不住抬手揉了几下，可眼前的画面没有任何变化。娄琴和楚曼娘等人更是想被人施了定身术一般，震惊地愣在原地。而其余几位小姐则遥遥朝慕云舒望了过去，虽然有些距离，但几个姑娘年纪轻，目力都不错，见到那青衣女子亭亭而立，怎么也没办法将她与娄琴口中的那个夜叉重叠在一起。几人不由对视了一眼，狐疑地朝娄琴看了过来。“娄姑娘，那就是娄府的那位2少奶奶。”娄琴脸色青一块红一块，她不想承认，可她与慕云舒相处了几年，尽管慕云舒变化很大，她还是能从对方的眉眼中瞧出她就是慕云舒。这怎么可能呢？只过了1个多月，那女人怎么如同脱胎换骨了一般？难道她会妖术不成？娄琴只是忘了慕云舒嫁入娄府时就是这般的样貌，只不过历尽千帆，重拾自信和容貌后，多了几分神秘优雅的气质罢了。蔡义德则是带着几分怒气地瞪向娄燕婉：“你不是总说你那弟妹生的极丑，配不上你2弟，这就是你说的丑？”其实蔡义德见过慕云舒一面，但那时他瞧不上娄家，对娄家任何人都不在意，完全没有留意慕云舒究竟长得如何。他只记得娄燕婉经常在他耳边说慕云舒这儿不好那儿不好，所以认定慕云舒上不得台面。可现在一比，这2弟妹比他这媳妇不知出挑多少，想到他当着娄鹤云的面儿嘲讽人家媳妇丑陋，不适合带出门，就恨不得钻到的缝里去。要不是此时在国公府中，他真想给娄燕婉这蠢妇2巴掌。比起其他人的惊讶，楚曼娘则多了几分紧张，因为她发现自从见到慕云舒，娄鹤云的眼神就没有在她身上移开过。她暗暗咬了咬唇，蹙眉走到许氏身边，低声道：“弟妹怎么自己闯进国公府来了？要是被人国公府的人查出来，会不会觉得咱们娄府的人没有规矩？”说着，她忧心忡忡地叹了口气：“我能体谅她想要参加马球会的心情，可她该跟咱们说一声，不该擅自做主的。”闻言，许氏等人终于从震惊中回过神来。不管慕云舒变成什么样，那都是娄家的媳妇，怎能不知会一声就跑到国公府来？若是被老国公夫人怪罪，那岂不是连累了他们？许氏心里瞬间堵上一口气，疼得站起身，咬牙对娄鹤云道：“还不把你那不懂规矩、不知羞耻的媳妇带回来！”娄鹤云本还在因没有带慕云舒来马球会而愧疚，可想到他自己偷偷跟来，不免也生出几分不悦。迟疑了片刻，他点了点头，朝着慕云舒的方向走了过去。许氏觉着儿子一遇到慕云舒的事情，耳根子就会变得极软，遂扶着长女的手也急急地跟了上去。球场周围的各色旗子在风中发出烈烈响声，慕云舒带着孩子们静静等候在场外，并没有注意到快步朝他走来的人。直到那人走近，他才听到脚步声，转头看了过去。真的是你？娄鹤云眼底的惊讶还没有退尽，前些日子去庄子上，他就觉着慕云舒有些不一样了，可那人天色太暗，他心里还惦记着希儿的事，根本没有注意他的样貌。如今他终于看清了他的脸，
接近桃李年华的她，比初见时更添了几分风流尔雅，如一卷看不清前处的烟雨图，让人忍不住去跟随探究。难道真的像阁老所说，慕云舒发福臃肿，并不是他在京城享乐而至，而是因过度疲劳生了病，如今病愈，样貌也恢复如初了？他不禁想到满福说的那些话，他说慕云舒离开楼府是在欲擒故纵，想要给他一个惊喜。脑海里突然浮现出慕云舒挥动球杆，将木球击回场中的飒爽模样，好像那球击中了他的胸口，让他的心忍不住跳快了几分。楼鹤云并不喜欢女人太多小心思、小手段，但自己从前确实冷落他，这一次也就不与他计较了。深吸了口气，他整容道：“你怎么在这儿？是谁与你说我们在此的？你不该来这里寻我，这不是你能随意走动的地方。走吧，跟我回去。”楼鹤云觉得自己的态度已经很好了，可他发现慕云舒完全没有要与他离开的意思。慕云舒轻轻蹙起长眉，将几个孩子揽到了自己身边，疏离地道：“我并不知你也在此，也不是来寻你的。我……”还不等慕云舒将话说完，楼鹤云身后又走上来一个人。许氏二话不说就抓住了慕云舒的手腕，用力扯了他一把。这时候他已经顾不得再扮演慈爱大度的婆婆，忍着怒意咬牙切齿地道：“慕氏，你好大的胆！谁叫你来的？你还懂规矩？现在赶紧就给我滚出去，回府我再与你算账。”扶着许氏的娄燕婉也鼻子不是鼻子，眼睛不是眼睛的朝慕云舒翻了一个白眼：“慕氏，你现在的胆子真是越来越大了。你是什么身份？镇国公府也敢偷偷混进来？还有什么是你不敢的？二嫂嫂，母亲刚刚与别人说你在庄子上养病才没来，你突然出现，岂不是打了母亲的脸？趁着还没有太多人发现，国公府的人也没有追究，你赶紧带着这几个孩子离开吧。”后头跟上来的娄晴也是一脸的焦急，低声劝了一句。几人话里话外皆认为慕云舒手中没有请帖，为了能来马球会，不知用了什么手段混进了国公府。几个孩子看到娄家人如此欺辱慕云舒，气得小脸蛋都皱到了一起。修义上前一步，将慕云舒护在身后，老成持重地道：“我们不是偷偷混进来的，我们有国公府的请帖。”第48章相护。呵呵，娄燕婉像是听到了什么好笑的事，用帕子掩住嘴巴，从喉咙里挤出了几声嗤笑：“国公府给你们几个乞儿下帖子，你把自己当成什么人了？这种谎话也敢说，以后还不得说自己是王公贵胄？”他向慕云舒一脸轻蔑：“弟妹，这么小的孩子你就教他们说谎，以后可怎么得了？”一哥哥没有说谎。稚嫩的声音响起，小千凝捏着粉拳，咬着牙没叫委屈的眼泪从眼眶里流出来。因为先生说过，眼泪解决不了事情，他要做像先生一样坚强的人。先生真的有请帖的，我们真的有请帖。宝珠和翠玉也都气红了眼，他们扫了对面几个人一眼，发现除了四爷娄觉，娄家人都已经到全了，就连外嫁的娄燕婉也在。看来在他们眼里，小姐连个外人都不如。宝珠不由朝娄鹤云看了过去，咬唇问道：“二爷也不相信我们小姐吗？也认为我们是偷闯进来的？”娄鹤云抿了抿唇，眉心皱成了一个川字。不是他要怀疑慕云舒，可镇国公府已经给娄府发了帖子，慕云舒又不是什么金贵的身份，没有单独再给他下帖子的道理。向慕云舒隐瞒马球会的事情是他欠考虑了，但慕云舒也不应该为了参加这马球会偷偷的跟过来，连招呼也不打一声。他又叹了口气，素容对慕云舒道：“你先回去，这事我不与你计较，等球会结束后我再与你解释。”慕云舒清冷的眉眼中露出了几分不耐烦，他淡淡看了宝珠一眼，示意他将请帖拿出来给娄鹤云看，不是为了彰显什么，只是不想在娄鹤云身上浪费一分一毫的时间。宝珠很快便将帖子递到了娄鹤云面前，娄鹤云接过帖子看了一眼，发现这的确是镇国公府的请帖，眼中不由透出几分讶异。许氏不可置信地将请帖接了过去，扫了几眼后，他的脸色更加难看了，急急将请帖撕成两半扔在了地上。许氏捂着心口气道：“慕氏，国公府的请帖也敢伪造？莫不是你认为我们都没瞧过国公府的请帖是什么样子？蠢货，真是蠢货！”说着，他叫迎春将娄府收到的请帖拿了出来，丢到慕云舒的面前。这才是国公府发现来的请帖，与你那张完全不同。你伪造请帖混进马球会的事情，若是传出去，我们鹤云的脸就会被你丢光。你叫他以后如何入朝为官？楚曼娘捏着帕子，满目担忧的朝慕云舒看了过来：“弟妹，这国公府的马球会确实难得，我理解你想来瞧瞧的心情，可你确实不该这么做。你若真想来，提前与我知会一声就是，想必老夫人能给我下帖子，也不会计较娄府多来几个人的。”看着那被撕成两半的请帖，慕云舒都要被气笑了。他抬起没有温度的眸子，看向楚曼娘，淡淡：“姑娘是哪位？这么喜欢理解别人，当真善解人意，莫不是杏花楼的头牌姑娘？没想到娄府连姑娘这样的风流人物都能请来，还真叫我意外。”我被慕云舒误认为是继子，楚曼娘脸上的血色褪尽，
羞耻的说不出话来。楼鹤云见楚曼娘渲然欲泣的模样，冷冷看着穆云舒，训斥道：“穆氏，你胡说什么？这是咱们的大嫂，你这说的什么混账话？”许氏害怕楚曼娘被穆云舒惹得不快，会伤了与楚家的和气，瞬间化身好婆婆，护在楚曼娘身前，伸手就朝穆云舒脸上打去。可巴掌还没等落下，她的手腕就被人结结实实的握住了。一个高大的身影将耀眼的阳光遮挡住，头下的阴影将许氏彻底笼罩其中。几人都被这凌冽的气势惊了一下，不由仰起头朝来人看了过来。那人墨发高束，线条清晰的脸上戴着银质面具，没有说话，却有一种令人胆寒的压迫感。动手打国公府的客人，可是对我们国公府有什么不满？男人声音低沉，像古井中的水，带着彻骨的凉意。许氏被吓得眼皮子都不受控制的跳动了起来，半句话都说不出口。楼鹤云上前一步，朝莫归抱了抱拳：“阁下误会了，只是家事，是内子无状，犯错在先，某这就带他离开。”听到楼鹤云唤身后女子为内子，莫归眼神暗了暗，沉吟片刻后才侧过脸对穆云舒道：“却是家事。”穆云舒仰头看向男子的侧颜，对方很守规矩，并没有将目光落在他身上，所以他虽然觉得这人的气息有些熟悉，却也想不起在何处见过。此行他还有事没有做，不可能这样离开，便低声向男人回道：“我受郑国公老夫人之邀前来赴宴，但夫君与母亲不信我的话，一直逼我离开，我不知这算不算家事。”穆云舒分毫没给楼家人留颜面，如实将事情说了出来，语气冰冷到似乎与楼家人完全不熟，这让男人皱在一起的眉头松了2分。蠢妇，到了这个时候，你怎还敢扯谎？许氏气结，在心里大骂穆云舒就是楼府的扫把星。本来穆云舒伪造请柬之事可以遮掩过去的，现在事情闹大要，如何收场才好？阿四瞧见自家爷朝地上的帖子看了一眼，很快弯下腰将那帖子拾了起来，轻轻拍去了帖子上的尘土。这可是他们家爷亲自写的帖子，怎么就是假的了？可他也听到了穆云舒的身份，原来这姑娘竟然是楼府的楼二奶奶，已经成婚了。若叫人知晓这帖子是他们小公爷送给他的，势必会给他带来更多麻烦。这帖子的来历，他没办法帮穆云舒解释。你还不与我走，还要在这里丢人现眼吗？许氏又去拉扯穆云舒，阿四心中气愤，却也根本没有立场出手阻止。住手！就在这时，后面传来了一个威严苍老的声音。众人回头，正见一个身穿棕色华服的老妇人，在几个丫鬟仆妇的簇拥下，拄着龙头木杖缓步走了过来。第49章打脸。楚曼娘是见过郑国公老夫人的，当下便认出了她，急忙整理了一下衣裳，朝老夫人盈盈扶了一礼：“见过老夫人，老夫人福安。”许氏等人这才知道面前这位老夫人的身份，忙不迭跟着楚曼娘向老夫人行礼：“老夫人福安。”郑国公老夫人神色淡淡的扫了楚曼娘和许氏等人一眼，眼神陌生又疏离：“你们是哪家的？”“老夫人，奴家是岐山楚氏的曼娘，这几位是奴家的家里人。”楚曼娘自觉地走到了前面，柔声为老夫人介绍着：“岐山楚氏。”郑国公老夫人狐疑地咕哝了一句，似乎没什么印象。楚曼娘看着老夫人的脸色，心中顿时升起了一种不祥的预感，忙叫风和拿出了她准备多日的礼物，双手呈到了老夫人面前。这是奴家绣的佛经，在咸阳时，奴家就想为老夫人绣一卷佛经，可惜老夫人您只住了几日，奴家没机会把这佛经送于您，这次终于能圆了心愿，望老夫人不嫌弃。楚曼娘想要把这话题接过，老夫人收下礼物，便相当于默认了两人的关系。可郑国公老夫人却没有给楚曼娘这个台阶，再次询问道：“老身在咸阳见过你。”这话让许氏和娄燕婉等人都忍不住朝楚曼娘看了过去。郑国公老夫人的意思显然不认识楚曼娘，也就是说这帖子根本不是给她下的。楚曼娘端着佛经的手都轻轻颤抖了起来，脸上火辣辣的，真的很想消失在人们的视线中。怎么会这样呢？老夫人明明见过她，还与她聊过天，她怎么可能不记得她？如果不是因为她，那帖子又是为谁下的？楼府有谁还认得郑国公老夫人？老夫人并没有多么想得到楚曼娘的答案，见楚曼娘不语，便没有再理会她，转而朝穆云舒和孩子们看了过来。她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慈爱起来，拉着穆云舒的手笑道：“老身以为你会回楼府，差人给楼府送了一张帖子，后来才知你还在庄子上，便让我这孙儿为你补了一张。”他扫了一眼那被撕碎的请帖，语气沉了几分：“早知会闹出这样的乌龙，老身便派人去接你了，是老身的疏忽。”穆云舒没想到老夫人竟亲自过来帮他解围，感激的笑了笑，叫您惦记了。一旁的黄嬷嬷走了上来：“楼姑，楼二奶奶不用这么客气，我们老祖宗天天念叨着你跟孩子们，早盼着见你们了。”穆云舒含笑看向黄嬷嬷，嬷嬷若不嫌弃，叫我云舒便好。云舒。黄嬷嬷点点头，笑容中带着说不出的遗言：“好姑娘，好名字，只是可惜已经嫁了人，还是一户这么不着调的人家。”郑国公老夫人没再与楼家人多说什么，
甚至没有接楚曼娘的礼物，只拉着慕云舒的手，带着孩子们朝主观景席的方向走去，徒留娄家一众人尴尬地站在原地。老夫人和小公爷显然对娄家人有了意见。人群后侧的蔡义德庆幸自己刚刚没有走上前，跟着娄家人一起指责慕云舒。他含怒瞪了娄燕婉一眼：“帖子到底下给谁的？你们都搞不清楚，差点把人家正经客人赶出府，竟还骂别人蠢！我看你才是这世上最蠢的。”他这话又何尝不是在骂娄家其他人？天上掉下来的好事都能叫娄家人办砸了，早知如此，他都不该跟着过来。娄燕婉哪能想到事情会是这样？慕云舒到底是踩了哪门子的狗屎运，竟然入了镇国公府老夫人的眼？他抬起眼皮朝楚曼娘看了一眼，委屈地道：“这也怪不得我呀，是母亲说曼娘与镇国公老夫人相熟，我哪知道认识老夫人的是穆氏。”怨怼的朝慕云舒的背影看了一眼，娄燕婉咕哝着：“穆氏也真是的，有这般机缘，怎不早与我们说一声，害我们在老夫人面前丢脸，她又能好到哪去？”娄燕婉嘴上埋怨慕云舒，心里对楚曼娘也有些嗔怪，她与镇国公老夫人根本没那么熟，要不是楚曼娘自以为是，他们也不会错怪了穆氏。垂头不语的楚曼娘比谁都要羞愤，她本以为可以借着这层关系让娄家人更加尊重她，哪成想那镇国公老夫人竟半点脸面都不给她留。看着与几个孩子有说有笑的镇国公老夫人，楚曼娘暗暗攥紧了拳头，用痛感提醒着自己，这才没叫自己失态。她红了眼，泪水含在眼眶里欲掉不掉，自责地道：“是我的错，是我没有弄清楚，若我不回来就不会有这样的误会了。”娄鹤云见楚曼娘这副难过模样，立即心疼的劝慰道：“这怎么能是大嫂的错？你也不知情。”就连他也没有想到慕云舒认的镇国公老夫人，谁能想到那张与他们不同的帖子竟是小公爷亲自下的？许是心中乱糟糟的，但想到楚家人还在场，并没敢对楚曼娘表露出什么不好的脸色。他心中还有一事不解，就是不明白穆氏什么时候认识的镇国公老夫人，还有那几个孩子，好像与跟老夫人关系不错。镇国公老夫人怎么可能跟几个乞儿认识？定是入了娄府后才有了这机缘。许氏看向娄仙儿，低声问：“仙儿，你可知那几个孩子是如何与镇国公老夫人相识的？”娄仙儿发现大家好像都很在意那位老奶奶，娘亲说过，女孩子要懂得如何讨好人，只要哄得很厉害的人开心，就可以依附她过上好日子。转了转眼桌，娄仙儿扬起头，嫩声细语地道：“前些日子，先生带我们在庄子外认草药，我听见有人呼救，就跟着先生将晕倒在马车里的老夫人就醒了，我还送了给老夫人一个花环，老夫人可喜欢了。”虽然娄仙儿表达的不太清晰，但许氏等人还是听懂了，原来是镇国公老夫人突发疾病，恰巧被穆氏和几个孩子给遇上了。许氏没想到小孙女竟有这机缘，兴奋的差点将娄仙儿抱起来亲两口。第50章此行目的。可很快，许氏便想起镇国公老夫人似乎只亲近了其他几个孩子，并没有特别关照仙儿，他心里瞬间堵上了一口浊气。穆氏那个蠢货，抬举那几个小乞丐有什么用？仙儿才是娄家的骨肉，如果能被镇国公老夫人看中，仙儿以后没准能嫁到勋爵人家去。楚曼娘心中也是又妒又恨，第一个发现老夫人的是她的女儿，现在反而被排挤在外，叫那几个孩子占了便宜，这怎么可以？她忙俯身对娄仙儿道：“仙儿，老夫人那么喜欢你，你也去跟老夫人说说话好不好？要不老夫人会以为是别人救了她，可能会感激错了人。”楚曼娘一改以往清傲姿态，脸上竟还露出了几分迫切。娄鹤云错愕地看向楚曼娘，不敢相信这话竟是从她口中说出来的。在他心目中，楚曼娘是空中皎月，不染纤尘，不像慕云舒一样只为俗物计较，她向来是不争不抢的，可为何她要跟仙儿说那样的话？楚曼娘感觉到了娄鹤云朝她投过来的目光，知道自己一时情急说错了话，心中就是一沉。整理了一下心神，她抬起头对许氏道：“母亲，几个孩子一直待在一处，我只是不想叫那几个孩子把仙儿孤立了。”她这话看似在与许氏说，其实是在跟娄鹤云解释。许氏并没听出什么不妥，他更加不想看到那几个小乞儿抢了亲孙女的风头，遂点头低声对娄仙儿道：“仙儿，快追上去，告诉镇国公老夫人是你先发现的她，想办法多跟她亲近亲近，叫她喜欢上你。”娄燕婉觉得这是个亲近镇国公老夫人的好机会，眸光闪了闪，忙道：“母亲，要不我带仙儿过去吧？二弟妹带着这么多孩子，不知道能不能照看过来，别一个看顾不到，让孩子们闯了祸。”娄鹤云哪里看不出大姐姐是想借机去巴结镇国公老夫人，她以前不管家，不处理那些琐碎事，并不觉得大姐那么贪婪爱占便宜，可现在看着大姐那谄媚的样子，就忍不住皱起了眉头。这次若不是大姐姐横插一脚，她怎么会把慕云舒丢下，闹出刚刚的笑话来？大姐根本瞧不上那几个孩子，不可能真心照顾他们的。想到此，娄鹤云皱眉看向楚曼娘和娄晴。其实小妹更适合带仙儿过去，可当她瞧见仙儿看着楚曼娘时那不舍的眼神，抿唇默默叹了口气。她害他们母女此生都不能相认，
这是他欠他们的，只能想办法给他们寻找一些相处的机会。曼娘知书达理，有他在，也不必担心希儿会说错什么话。揉了揉娄希儿的脑袋，娄鹤云道：“还是让大嫂带着希儿过去吧。老夫人年岁大了，也许一时间没想起从前的事，若想起来定会想。大嫂续几句旧的。”娄鹤云一锤定音，不再给娄燕婉找其他借口的机会，只朝楚曼娘点了下头，客气有礼地道：“就麻烦大嫂了。”楚曼娘能听出娄鹤云与她说话时的语气有些不同了，她心中发苦，却不敢表现出来，咬牙默默点了点头。娄希儿能跟楚曼娘待在一起，别提多高兴。爹爹一直不让她亲近娘亲，她只能忍着不与她说话，谁都不知道她忍得有多辛苦。现在终于能牵起娘亲的手，娄希儿欢快极了，跟着楚曼娘便朝主观景席的方向走了过去。此时，镇国公老夫人已经带着慕云舒等人回到了国公府的席位上，主位边坐着一位30多岁的华服妇人，她面容白皙，姿态雍容，见到老夫人与一个女子有说有笑的走了过来，高挑的柳叶眉不由轻轻蹙到了一处。母亲，妇人起身朝老夫人扶了一礼，随后看向了她身边的慕云舒，这位是？镇国公老夫淡淡应了一声，却没有回答那妇人的问话，而是招呼下人给慕云舒准备座椅。见妇人有些尴尬，黄嬷嬷走过来解释道：“夫人，这位是娄家的2少奶奶，前些日子在西平山救了老夫人的，就是这位奶奶。”季夫人听闻这是一位已经成了亲的女子，并不是老祖宗给小公爷相看的姑娘，脸色稍霁，笑着道：“一瞧就是个伶俐的，快坐下吧。”慕云舒朝季夫人见了礼，随后坐到了镇国公老夫人身边。虽然他对镇国公府的事不太熟悉，但多少还是有一些耳闻。老国公爷早已经不管事，爵位传给了儿子莫大人，刚刚这一位就是莫大人的妻子季夫人。不过这位季夫人并不是镇国公的原配，而是他的继室。府上的小公爷也不是季夫人的亲生子，是先头那位夫人留下的孩子。季夫人进门后，为了尽心照顾小公爷，没用生下一儿半女，所以外头对这位季夫人的风评还是很不错的。可不管外头的人怎么评价，慕云舒都没办法对这个季夫人产生好感，因为前世来娄府做客，借着醉酒强占了翠玉的那对父子，就是这位季夫人的亲弟弟和亲侄儿。这2个禽兽不知祸害了多少女子，想到翠玉惨死的结局，慕云舒整个人都紧绷了起来。他会来到这场马球会，正是为了季家父子，他不会允许这件事再次发生。收回隐忍的目光时，慕云舒无意中瞥见了坐回到角落里的小公爷，目光与小公爷碰撞到一起，慕云舒无端紧张了一下，好像自己的心思被那道犀利的眼神看了个透彻。好在他性子沉稳，并没有因心慌而逃开他的眼神，而是十分有礼的朝他点了下头，算是为他刚刚解围而表示感谢。莫归没有表露出任何表情，淡淡颔首回应，好像慕云舒对他来说，除了是祖母的客人，并无什么特别。回过头，慕云舒疑惑地皱了一下眉头。他对这个镇国公小公爷的了解不多，只知道他办案手段残忍，20几岁便成为了皇城卫指挥使。因他名字叫做莫归，那些惧怕他的官员在暗地里称他为魔煞鬼，专门索人性命。第51章搏一搏。尽管莫归恶名在外，但慕云舒知道，这不近人情的魔煞鬼其实是一个真正的铁血男儿。后来大凤起了战事，这男人毅然奔赴战场，用自己的残躯守护着大凤山河。只不过身子本就不好的他，重伤后久治不愈，不到30就离世了。最可惜的是，小公爷直到离世都未曾娶妻，传言他一直在寻找年幼时失散的青梅竹马，甚至为了那个人拒绝了大长公主的女儿西河郡主的亲事。按照前世时间推算，这位小公爷的腿此时应已经残废了才对，可他现在看起来并没什么不妥，哪里像是有腿疾的样子？莫非他记错了时间？还是说因为他的重生改变了一些事情，让原本该发生的事情推迟了？不管因为什么，这都不是件坏事。希望这位小公爷能寻到他的那位青梅，美满的度过此生。不做他想，收回心神的慕云舒与镇国公老夫人聊起天来。老夫人出身将门，非常喜欢马球，聊着聊着便与慕云舒点评起场上2队的球技。他本是随口一提，并没想过慕云舒能听懂，不料慕云舒不但听得懂，还简单分析了双方实力，以及弱势的那一方应利用什么办法才能扳回一城。老夫人很久没有遇到能聊到一起去的姑娘，心中高兴，与慕云舒越发投机。瞧你文文静静的，还以为你不喜欢这些。慕云舒笑了笑，年少时父亲总骂我是皮猴子，一出门就见不着人影了，管都管不住。想起年少时恣意的日子，慕云舒眼底流露出些许怀念。父亲从不拘着他学女工读女诫，出门做事也常会带着他，所以马球、投壶、蹴鞠这些都是他曾经擅长喜欢的。可成亲后，为了操持这个家，这些东西都被他丢到了一旁，再也没有碰过。闻言，镇国公老夫人好像从慕云舒身上瞧到了自己年少时的影子，嫁人之前的那些时光是她最怀念的日子。好在老国公还算纵着她，这一生也算活得自在。
可他怎么也没办法在慕云舒身上瞧出顽皮的性子。这孩子因为成亲完全变了一个人，不由让他更加心疼。两人聊天的时候，几个孩子很安静地坐在后头观看球赛。好动的修齐看得兴起，捏着小拳头跃跃欲试。做大哥的修义表情严肃地看着几个小的，让他们不许胡来。修齐只好老老实实地坐回了椅子上。在一旁伺候的黄嬷嬷看着规矩地坐成一排的小家伙，惊讶极了，真不知道这娄二奶奶怎么把孩子们教得如此懂事手里的。要是国公府能有这么一群可爱的小家伙，老夫人每天不知会有多乐呵。只不过这几个孩子里还是有例外的，后面跟上来的那个叫希儿的小姑娘就有点让人喜欢不起来。她总是凑到老夫人身边，提起老夫人中暑那日的事，看似在关心，实则隐隐透着邀宠的意思。还有跟着过来的那位娄大奶奶，时不时插上几句不痛不痒的话，提醒老夫人他们在咸宜庵相遇时的情形，听得老夫人有些不耐烦。不过这楚大奶奶还算是个聪明人，发现与老夫人说不上话，便转而与季夫人聊天去了。又过了一会儿，观景席外又传来了一阵脚步声，没见人影，一声清脆的交唤就响了起来。老夫人，羲和来给您请安了。听到这个声音，观景席内许多人都站了起来，包括季夫人。她笑容满面的迎了上去，亲热的拉起了粉衣少女的手，带着她走到了镇国公老夫人面前。少女身后还簇拥着一众贵女，楚兰香也在其中。除此外，一道而来的还有两个男子，一个留着山羊胡，40出头，另一个20来岁，穿着张扬。看到这两人，慕云舒暗暗捏了捏拳。留着山羊胡的男人就是季夫人的弟弟季大人，他身边的青年是他的长子季秋。前世他没有能力改变翠玉的命运，这一世他定要先一步动手，绝不能让这两人再有染指翠玉的机会。不知道是不是感受到了慕云舒的怨气，季大人抬起头朝慕云舒看了过来。美人他不少见，可气质如此特别的他却是没有见过，不由多看了慕云舒几眼。但他还未来得及了解慕云舒的情况，注意力就被季夫人引了过去。季夫人笑如春风的拍着身边少女的手，满眼慈爱道：瞧瞧，我就说咱们羲和是最亲老夫人的，老夫人办的马球会，羲和定会前来捧场。少女含羞一笑，红晕在白净的脸蛋上散开，颇为娇憨。她瞟了一眼在后头坐着的莫归，这才朝老夫人请安道：老夫人办的马球会，请不请我都是要来的。镇国公老夫人朝着少女笑了笑：你这丫头是在怪老身没给你下帖子吗？好了，去玩吧，这京都哪里能有拘得住你的地方。等季夫人拉着少女到一边说话，黄嬷嬷才低声在慕云舒耳边解释道：这位是羲和郡主，就是大长公主的掌上明珠。慕云舒点了下头，其实不用黄嬷嬷介绍，他也已经猜出了少女的身份。说起这位羲和郡主，身份确实很特别。她的母亲大长公主乃是先帝爷唯一的血脉，先帝爷无子，当今景德帝是从宗族里过继而来。当年皇室宗亲为了争这储位，不知经历了多少腥风血雨，最终诸位会落到景德帝头上，少不了大长公主和老镇国公的帮忙。所以作为先帝爷嫡系血脉的大长公主和羲和郡主，可以说是大凤朝最为尊贵的女子，就连皇后都要谦让几分，也难怪季夫人会对一个晚辈如此热情。慕云舒与这个羲和郡主没有交集，以后也不会有，对她没有太多关注，只留意着球场上的动静。若他没有记错，下一场球赛就会轮到季秋下场了。季家有权有势有靠山，慕云舒能接触到他们的机会不多，想要避免悲剧重演，如今只能利用这场比赛搏上一搏。第52章放下诱饵。很快，球场上的锣声响了起来，热身赛结束了。镇国公府的下人分成两队鱼贯走来，一队腰间系着红色绸带，一队则系着蓝色绸带。黄嬷嬷知道慕云舒没什么机会参加这样的宴会，贴心在他耳边解释道：一会儿才是正式的球赛，分为蓝红两队，你看好哪一队，将彩头下给哪一队就是。黄嬷嬷没有向慕云舒介绍两队的势力，慕云舒却是知道的。红队是以大长公主为尊的北部皇族，蓝队则代表了南部世家大族。不管是球队还是两方势力，都一直在别着苗头。老夫人看了黄嬷嬷一眼，黄嬷嬷立即明白了老夫人的意思，抓了一捧银克子放在了孩子们的手心里，笑着道：你们也去搏个彩头吧。几个孩子不好意思收下，慕云舒安抚地看了他们一眼，让他们不必推辞。既然是老夫人的好意，接受并记下这份情，才是对老夫人最大的尊重。几个孩子纷纷朝老夫人道了谢，将银克子放进荷包里。只是他们对红蓝两队的情况并不了解，所以也没有急着将银克子送出去。这时候楚曼娘走了过来，拿着一个鼓鼓的荷包放在了红色的托盘中。放好彩头后，她走到慕云舒面前，柔声指点道：弟妹不用害怕吃亏，若是不懂，跟我学着便是。吉小爷他们都在红队，红队一定会胜出的。楚曼娘这话不仅巴结了季夫人，还映射了慕云舒，不由让人觉得慕云舒没见过世面，畏首畏尾的上不得台面。季夫人闻言不由皱了下眉头，实在不喜欢老夫人总是抬举这些一身小家子气的女子。
扶了扶发钗，季夫人朝下人招了招手，下人立即呈上来一个紫檀木匣子。季夫人宠溺地嗔了自己侄儿一眼，道：“这可是你姨母最宝贝的翠玉钗子，可不许叫你姨母赔光了去。”纪秋自信满满地道：“姨母就放心吧，我们哪次输过？相信侄儿保准让你赢得盆满钵满。”季夫人笑着点头道：“赢了这场，也许中秋就能进宫比试了。姨母等着，你给姨母长脸。”周围嬉笑着跟着斗了几句去，都纷纷上来压了住，几乎将彩头全压在了红队这边。只有慕云舒是个例外，他并没有与众人一起下注，而是趁着众人说话的功夫，寻了借口，带着翠玉离开了观景席。瞧见慕云舒离开，阿四满脸不解地凑到莫归身边，低声嘀咕道：“这娄二奶奶到底怎么想的？大家都压红队，她为何不压？这么好赚的银子怎么不赚？”在阿四看来，这场比赛的结果实在没什么悬念，红蓝两方的实力相差不少，即便他家爷不下场，蓝队也很难赢，所以压红队是稳赚不赔的。难道这娄二奶奶真的因为怕输，这才没敢压住吗？莫归本不想再去关注慕云舒的，可见他的身影渐渐消失在人群里，还是忍不住皱起了眉头。“你去看看他去做什么？”阿四一怔，为难道：“爷，不好吧？娄二奶奶已经成亲了，奴才跟着她不会叫人误会吧？”“你的意思是没成亲的姑娘，你就可以随意尾随了？”莫归黑着脸嫌弃地看了阿四一眼，只是不想叫他在国公府里出事。话音落下时，慕云舒的身影已经不见了。莫归抿了一下唇瓣，从座椅上站了起来，起身便朝观景席外走去。一直坐在季夫人身边的西河郡主发现莫归朝他的方向走了过来，心中窃喜，咬着唇羞答答地站起了身，拦住了莫归的去路。“只许哥哥，你可是要下场？我好久没见你打球了，也想去玩玩，可我打得不好，你带着我打可好？”季夫人忙点头附和：“这个主意不错，只许你功夫好，定能保护好西河。能瞧见你们这对金童玉女打球，可算是能叫我们一饱眼福了。既然不会打，就不要拖别人后腿，多练才是正解。”莫归冷淡地看了一眼季夫人：“无其他事，我便少赔了。”“只许哥哥！”西河郡主在后头喊了一声，见莫归没有回头，气闷地扯了扯手里的帕子。季夫人可能早已经习惯了这样的情形，轻轻叹了口气：“他就是那样的冷淡性子，是我没能力把他的心焐热，这么多年还是没能让他接受我。”西河郡主闻言反而安慰起季夫人来：“沈娘别难过，我七皇兄说过，只许哥哥不是没有感情的人，他只是不会表达，要不然也不会为了找那个人一找就是这么多年。”他脸上又恢复了笑意，自信满满地道：“沈娘放心好了，我一定会让只许哥哥看到你的好，一定会把他的心焐热的。”季夫人苦笑着点点头，眼底露出了几分欣慰：“我就知道知许是个有福的，可怜我那姐姐去得早，她要是知道知许以后的妻子会是这天下最漂亮尊贵的姑娘，不知道会有多开心。”西河郡主被季夫人哄得面色羞红，婚姻大事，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季夫人喜欢她，那她与知许哥哥的事情就已经成了一半了。她不急，可以慢慢的等。离开观景席，慕云舒穿过洞门和曲廊，来到了球场西侧的一处平台。这里放着2张黑漆大桌，一个后头插着红色旗帜，另一个是蓝色。红色旗帜这边围着的人很多，都是各府上的小厮，手里拿着钱袋子，显然是过来下注的。翠玉虽然没来过这样的场合，但看这情形也能猜出来，这是正经赌球下注的地方。到这边下注的至少也要上百两，可比那边压彩头的玩得大得多。“小姐，咱们过来是要压注吗？”翠玉观察了一下两边的情况，发现这些人10之7、8都压在了红队那边，便低声对慕云舒道：“看这情形，红队这边赢的份儿要大一些，咱们也压红队吗？”“不急。”慕云舒并没有上前，而是朝着路上张望，似乎在等一个人。很快，他的目光就有了焦距，落在了一个肥头大耳的男人身上。第53章再见竹马。翠玉顺着慕云舒的视线也瞧见了那男人，惊讶道：“小姐，是三爷。”娄凤鸣会出现在这里并不奇怪，有吃喝嫖赌的地方就不会少了他。只是慕云舒不在管家后，娄凤鸣过得明显拮据了不少，尤其这种只能拿现银来赌的地方，他怕是拿不出什么银子。见到娄凤鸣，慕云舒嘴角向上扬起几分，拿出一个荷包递给了翠玉：“你去把这银票交给三爷。”翠玉吃惊地道：“这些银子都给三爷？小姐，三爷拿了你的银子也不会记得你的好的，您何苦用银子再去喂白眼狼？”慕云舒安抚地看了翠玉一眼：“我自有我的用处，你只要把我的话传到就是。”翠玉这才明白小姐并不是想要帮三爷，而是有自己的算计，忙附耳过来听慕云舒将话说完。听后，翠玉点了点头，拿着荷包对慕云舒道：“放心吧，小姐，奴婢一定会把事情办妥。”慕云舒自是相信翠玉的能力，点头叫她去了。翠玉拿着银袋子朝娄凤鸣的方向走了过去，但她没有直接与娄凤鸣搭话，而是缓步走到了插着蓝旗的赌桌旁边，站在那似乎在犹豫着该如何下注。
楼凤鸣手上的银子不多，站在那里东希望的，正想着看看能不能碰到熟人，借些银子过来玩玩，不想竟叫他见到了二嫂身边的丫鬟。他眼睛瞬时亮了起来，大步走上前，对着翠玉叫道：“翠玉，你怎么在这儿？”翠玉听到这声音，吓了一跳，忙将怀里的荷包抱紧了一些。三爷，奴婢是来帮小姐下注的。楼凤鸣闻言，暗暗啐了一口，慕云舒竟还有银子玩乐，真该让二哥好好管教他一番，叫他将银子全都吐出来才是。想了想，他上前捏住了翠玉的手腕，直接将钱袋子从他手上抢了过来。你们这些小娘皮懂得什么？这住我来下，省得这银子被你们糟蹋了。虽然已经想过银子会被楼三爷抢走，可见他这霸道无理的样子，翠玉还是被气得胸口疼。他装作惊慌的去抢那钱袋子，急道：“不行呀，三爷，小姐手上的银子不多了，听说这赌局赔率大，这才叫奴婢过来下注的。若能赢，咱们手里就宽裕了。三爷，您快把银子还给奴婢吧。”楼凤鸣挑了挑眉，笑道：“哟，没看出二嫂还是个有魄力的，竟跟我想到一块儿去了。”他将钱袋子掂了掂，警告道：“别嚷嚷了，叫人看见像什么话？这银子我会拿去下注，你回去报给二嫂一声就是，别在这里添晦气，没得叫我赌输了。”翠玉还要说什么，楼凤鸣不耐烦地推了他一把。他将钱袋子打开，发现里面竟有3000两银票，激动的手心都出了汗，二话不说，拿着银票就压出去了。翠玉假装抹了2把眼泪，见楼凤鸣没有再瞧他，便从人群中退了出来，小跑到了慕云舒的身边。“小姐，办妥了，三爷把银子拿去了，我瞧他都押给了蓝队。”慕云舒点点头，似乎楼凤鸣的所有选择都在他的意料之中。可翠玉还是不明白慕云舒为何要这么做。依照三爷的性子，蓝队赢了，银子都会被他据为己有，一个铜板也不会还给小姐。若蓝队输了，这银子就打了水漂，怎么想他们都不划算。虽然心中有万分不解，可翠玉知道这地方人多眼杂，还是忍住了好奇，没有询问，只跟着慕云舒悄悄离开了此处。球场上，两方选手已经聚集，他们骑在马背上对立而视。金色的阳光洒在这些拥有小麦色肌肤的男儿身上，惹得一众贵女欢呼尖叫起来。其中有一个男子格外突出，与其他肌肉线条十分明显的男子不同，他头上系着蓝色绸带，身材并没有那么魁梧，但身姿挺拔，明朗的五官中藏着儒雅的书卷气，给人一种如沐春风的亲切感，却又金贵的叫人不忍亵渎。自他出现，场上的尖叫声就没有断过，竟还有大胆的女子往场上抛掷鲜花，惹得其他男子既是羡慕又是嫉妒。看到这个人，慕云舒的眉眼也舒展了不少。君言，真的是好久不见。慕云舒很小的时候定过一门亲事，对方是父亲好友家的孩子，与穆家一样，在陇西是颇有名望的商户。而那家的小儿子就是君言，他犹记得5、6岁时，长他3岁的君言带着他在陇西城中四处乱跑。他说，若以后他们成了亲，他会带着他游历大江南北，尝尽世间美食。可惜没过多久，君言的真实身份曝光了，他并非君伯伯的亲生儿子，而是平南侯流落在外的私生子。被平南侯认回后，君言改名为鄂君言，他们门不当户不对，那口头上的婚事也就此作罢了。君言被带离陇西，他们从此再也没有见过面。再次得到君言消息的时候，他因为党争被人陷害入狱，容貌尽毁，还被断了双手。君言6岁时就会抚琴作画，后来更是因文采以及高超的琴艺和球技深受景德帝赏识。慕云舒无法想象失去双手的他会有多绝望。可就是这样的他，在生命最后之时，竟然委托仆从将所有的积蓄都悄悄交给了他，并让那仆从告诉他，今生他被断了翅膀，没办法实现曾经的诺言，只能给他留些积蓄，盼他可以不再被束缚，如儿时一样恣意活着。可那时候他已经生了病，根本没力气跨出楼府的门。楼鹤云不知从哪里知晓君言送他钱财的事，第一次揭开端方君子的伪装，与他大吵了一架。那时候他还愚蠢地以为楼鹤云心中是惦记着他的，所以才会在意君言送的礼物。现在他才明白，楼鹤云的歇斯底里无法自控，皆是因为他对君言的嫉妒。不管是样貌还是才华，君言都是他无法超越的存在。不管在朝堂上还是朝堂外，只要有君言存在，就没有人会在意他这个楼副相，真可悲。第54章出手相救。慕云舒陷入回忆之时，周围响起了几个女子激动的叫喊声。你们看，是初到京都的鄂君言，鄂公子，他竟也参加这场球赛。早知他来，我便将彩头压在蓝队上了。我这就把彩头拿回来重新压过，不管鄂公子能不能赢，我都要压他。看着这些贵女们纷纷收回自己的彩头，改投了蓝队，骑在马背上的几秋眼底的妒火瞬间被点燃了起来。有人催马来到几秋身边，低声道：“季爷，赌局那边有了变数，有人竟然压了蓝队3000两银子。”几秋惊讶地蹙紧了眉头，咬牙朝着蓝队的方向看了过去。红队的几个衙内不服气地冷哼道：“哪个二货居然这般不开眼？知道我季兄下场，
居然还压蓝队，故意跟咱们过不去吗？一人朝鄂君言的方向啐了一口，不过是平南侯府捡回来的私生子，靠着一张脸四处巴结讨好，竟敢抢咱们季爷的风头。季兄，等会儿一定要给他一个教训，让他知道球场上拳脚无眼。季秋扭了扭脖子，勾着唇角看向鄂君言，叫喊道：姓鄂的，你现在跪下来认输，也许小爷我能让你输得没那么难看。鄂君言听到喊声，朝季秋看了过去，一边抚摸着马儿的鬃毛，一边淡道：还没比试，季兄就叫我认输，可是怕了。季秋虚了虚眼睛，冷冷从牙缝里挤出了几个字：别后悔。鄂君言没有再回答他，只催马向场中央走了几步，等待着比赛正式开始。正当锣声要敲响时，一人忽然跑到鄂君言身边，将一张纸条递给了他。鄂君言展开纸条看了一眼，平静的瞳孔倏地放大了几分，急忙抬起头朝场外望去。那道青色身影撞入他的视线时，竟让他有些恍惚。尽管多年未见，他还是能一眼认出他，那熟悉的感觉，即便沧海桑田也不会改变。鄂君言轻轻捻了捻手中纸条，将它放到衣袖里，朝慕云舒笑着点了点头，这才收回目光，催马向前走了几步。铮的一声响，球场上顿时响起一阵急促的马蹄声，球赛开始了。所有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了球场上，木球如同离弦的箭，在球场上穿梭，激烈的程度叫人不舍得眨眼。红队打得很凶悍，可蓝队有了鄂君言的加入，像是一张密不透风的网，让人寻不到突破口，完全不似从前被红队吊打的局面。一盏茶后，有人激动地大喊了一声：进了！红队拿下一球。可他还没高兴太久，木球很快穿过红队的球门，蓝队也拿下了一分。平了，追平了。就这样你来我往，虽然红队暂时领先，但赛况很焦灼，分数咬得很死，只要红队进一球，蓝队势必会跟上，看得人无比紧张。不知不觉的，沙中里的细沙已经缓缓流尽，上半场的比赛接近了尾声。在锣声响起的最后一瞬间，鄂君言单手握着缰绳，整个人悬在空中，用力击出球杆，将木球打进了对方的球门中。全场瞬间响起喝彩声，不管是不是支持蓝队的，这一刻都被鄂君言精彩的球技折服，忍不住为其鼓起掌来。几球瞧见风头都被鄂君言抢尽，气得险些将球杆掰成两段。再看两方的分数，各有6面旗子，说明打了一个平手。他还准备打赢这场球后跟着七皇子面圣献艺，现在可能会被这新入京的小子搅黄，实在可恶。这时场外有个惹眼的胖子用力地鼓着掌，开怀笑道：好球好球，小爷我压了蓝队，小爷我压了3000两。看着那胖子兴奋的样子，几秋觉得自己受到了极大的侮辱，眼神像是淬了毒般的阴沉。已经是中场休息，几秋招来了一个小厮，沉声道：去查查那胖子什么来头。蓝队的人追平了比赛，都十分的兴奋，围着鄂君言欢好，一阵欢呼。鄂君言接过好友递过来的汗巾，擦了擦头上的汗，又朝慕云舒所站的地方望了过去，可惜那里已经空无一人。想起袖中的纸条，鄂君言将手放在了袖子里，片刻后他抿了下薄唇，起身将汗巾放在一旁，绕到慕云舒适才所在之处，顺着石径向前走去。见鄂君言独自离场，几秋对身边几个衙内使了个眼色，几个衙内顿时会意，丢下手里汗巾，随在鄂君言身后离开了球场。鄂君言穿过一个庭院的门洞时，便听到后头紧随而来的脚步声，紧紧皱了一下眉头。很显然是几秋那几个纨绔来找他晦气了。他正打算回身迎上，斜刺里忽然伸出一只玉手，将他拖进了矮墙边的夹缝中。告诉你别离场，为何不听？你别动，我去引开他们。这声音熟悉又陌生，但他生气的样子依旧没有变。招！还不等鄂君言开口，慕云舒已经一脸严肃将他推进了通道深处，然后提着裙子急急地走了出去。鄂君言看着自己抓空的手，来不及呼唤，那几个沉重的脚步已经冲进了院子。几秋一脸阴沉地在院子里扫了一眼，并不见鄂君言踪影，只见一个青衣小娘子从轩屋的方向缓步走出来，应是刚在这屋子里小憩了一会儿。几秋再次环视了院子一眼，沉声对女子问道：小娘子可瞧见有人朝这边来了？慕云舒用团扇遮住了半张脸，眼中流露出适当的惊惧，退后了几步，他才抬起团扇往南边的方向指了指。刚刚似有个影子往那边去了，衙内们往那边瞧瞧吧。几人没想到慕云舒会糊弄他们，有了线索便朝南边快步而去。可走出一段距离后，几秋猛地顿住了脚，皱眉转回身来。他的跟班不知道几秋为何突然驻足，问道：几爷怎么不追了？咱们把那小白脸打断腿丢进湖里，看他还敢不敢跟您抢风头。几秋虚眼看向刚刚路过的庭院，问道：那里怎么会突然出现一个小娘子？身边还没有丫鬟服侍？第55章别来挡他的路。几个衙内对视了一眼，脸上均浮现出几分猥琐的笑容。大宅子里的那点是谁不清楚？说什么礼教，男男女女皆由姓生，哪个宅子里还没点龌龊事？
只看谁舞得更严实罢了。刚刚那小娘子，怕不是在这里跟某位外男私会？想起那小娘子的身段样貌，几人无不躁动起来，撺掇着纪秋道：“纪爷，咱们要不回去瞧瞧？没准能看见点什么有趣的。”纪秋往南边看了一眼，那边只有依墙而建的一个半亭，亭前是一处水池，再无其他。他知定是刚才那小娘子对他说了谎，冷声道：“回去。”几个男子想着心中那场景，脚步更加急了。可绕回庭院后，却没有见到任何人。纪秋觉得自己被戏弄了，气道：“走不远，四处找找。”而此时的慕云舒确实没有走远，他本想趁着纪秋几人离开后，将鄂君言带离此处，可还不等他将人带出来，就又听见纪秋等人返回的脚步声。不能叫人看见他与君言在一处，他只能先绕到假山后藏了起来。你们说那小娘子是不是在这里等鄂君言的小白脸？他们是不是在这里私会？那小娘子好像生得不错，要是叫咱们抓了奸，咱们也好好玩玩。凭什么鄂君言上的咱们上不得？老子荤素不忌，两个都可以。一起来！这话音一落，几人再次发出了一阵猥琐的笑声。听见脚步声渐渐逼近，慕云舒紧紧捏着拳头，一颗心跳得飞快。前一世，君言就是在这场马球会与纪秋结下了梁子，因上半场球双方意外的打成了平局，纪秋就趁着中场休息的时候，跟在离场方面的君言身后，带着几个衙内把君言打伤。君言带着伤回到球场上，拼尽全力打赢了这场球，最后实在耐不住疼痛，从马背上跌落下来，摔伤了胳膊，就此落下了病根。虽然清楚这场比赛的结局，但慕云舒实在没办法眼睁睁看着君言出事，所以给他写了字条，叫他中途不要离场。谁料君言竟然没有听他的劝告，依然离开了球场。难道说天命已定，他改变不了任何事情，只会让事情变得越来越糟糕吗？慕云舒紧张地捏着拳头，手心里都是冷汗。没时间了，再等下去还是会被那几人发现的。他正打算戴上面纱，硬着头皮冲出假山时，一个高大的身影出现在他的面前。慕云舒整个人都被这身影笼罩住，完全看不清前头的路，只能仰起头看向来人。见到那棱角分明的下颚和凉薄的嘴唇，慕云舒不由愣了一愣。是他，镇国公府的小公爷。他戴着银质面具，正皱着眉头看着他，眼神里竟带着几分无奈和嫌弃。未等他开口，莫归伸出长臂，将他压在假山上，在他耳边低声道：“不想被人发现，就别说话。”慕云舒被吓了一跳，他还从未与哪个男子这般近距离的接触过，僵硬的往假山上靠去。虽然紧张的不像话，可他脑子是清醒的，知道小公爷这是在帮他，便闭紧了嘴，屏气凝神的待在原地。两人贴得很近，慕云舒的手下意识贴在了莫归的胸膛上，让莫归觉得胸膛里似乎燃起了一把火，燃向他的四肢百骸。他垂眸时，正巧能看到慕云舒修长又洁白的脖颈，眼神瞬间幽深了几分。假山上的石头极不平整，他那样靠上去一定会很疼。刚刚不是与平南侯府的那位公子很亲密吗？怎么轮到他就这般抗拒了？莫归胡思乱想之时，纪秋等人绕过了假山，看见了莫归的背影。莫归侧过了头，露出半张沉冷的脸。什么人？虽然莫归戴着面具，那几个衙内还是很快就将他认了出来。无他，这世上实在没有第二个男子会有小公爷这般的压迫感。小公爷！几人震惊地唤了一声，均没想到站在这里的人会是国公府的小公爷，一时间竟有些无措。莫归伸手将慕云舒的脸压在了他肩膀上，目光里透着令人胆寒的气息。怎么还没看够？几个衙内倒吸了一口凉气，连连后退了几步。不是，误会，我们走错路了，什么也没瞧见。就连纪秋这个纨绔头头都卸下了脸上的傲慢，跟着几人一起退后了一步。表弟，你怎么在这儿？我在哪儿？要向你汇报。莫归眼帘微低，平静的声音里蕴藏着锋利的寒意。当然不必。一个衙内忐忑地咽了一下口水。纪爷，球赛要开始了，方便完咱们就回吧。是，走，咱们这就回去比赛。几人迅速转过头，互相拉扯着往院子外走。有人走得太急，险些被地上的石头绊个跟头。尽管这样，他们依旧不敢耽搁片刻，眨眼间就在庭院里消失了。又过了片刻，莫归才将怀里的人松开，抿唇退后了一步。冒犯了，事急从权，望穆夫人不要怪罪。穆夫人，还从未有人这般唤过他。慕云舒还没有那么不识好歹，他稳了稳心神，朝莫归服了一礼，多谢小公爷解围。假山后的空地不大，两人站在这逼仄的空间里都十分不自在。还是莫归先一步转了身，微微侧头道：“马球会人多眼杂，穆夫人还是不要乱走的好。”慕云舒不解地看了莫归一眼，不知这句提醒是针对什么。在球场时，他总觉着有人在暗中窥视他，因此才退出了球场，想看一看到底是何人在盯着他。难道这个是人小公爷？他发现了他的意图。说起来，小公爷与纪秋是名义上的表兄弟，
他要对付几丘父子，小公爷要是看透了他的小心思，一定不会让他得手吧。默默咬了咬唇，慕云舒深吸口气，再次抬头时，目光更加清澈透亮。小公爷！正要离开的莫归听到这声唤，皱着眉停下了脚步。还有事。第56章未卜先知。慕云舒正色道：小公爷命中有小人作祟，若外出查案，切记要多多留意身边的人。莫归挑眉侧过脸朝慕云舒看了过来，他被下属陷害的事情是皇城卫的机密，并没有外泄，这女人怎会知晓？看着莫归那审视的目光，慕云舒鼓足勇气开口道：我知道小公爷心中所愿，民女粗通占卜，也许在某些事上可以帮到小公爷。这男人心怀天下，而他知道日后的天灾人祸，也许可以与他做个交易，向他提供所知的天机，只求他对他所做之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别来挡他的路就好。占卜？莫归冷笑了一声，收回了看向慕云舒的目光。他可不信什么占卜天术，他办了这么多案子，哪一个荒谬的案子背后不是人在作祟？平南侯一党私底下并不老实，他一直在追查的那个案子，平南侯8成参与其中，慕云舒与那平南侯府的鄂君言搅到一处，实在让他没办法不多想。莫非之前破庙相救，庄子上相遇，还有救治祖母，这一切都是平南侯和三皇子一派的算计。想到此处，莫归眼里的戒备再次聚拢，神情越发冷淡。不必，若你真会占卜，该为自己选条明路。话落，他不想再多说什么，迈开长腿踏出了假山。慕云舒急忙追出了一步，清澈的眼眸中写满了郑重。小公爷不用急着下判断，下月是丁午月，离火主星宫，国公爷乃是丁卯炉中火，切记去北方有水之地。默了默，他又道：1个月后，小公爷便知我的话可不可信了。这话没能留住莫归，反而让他的脚步更急了几分。平南侯的确有一套，寻了个这么会蛊惑人心的小女子，不管他接近他的目的是什么，他都不能着了他的道儿。这次帮他，算是还了他所有的人情了。看着莫归身影彻底消失后，慕云舒无奈叹了口气。这位小公爷显然对他很是抵触，可事情已经做了一半，没有半途而废的道理。不管复仇路上出现什么阻挠，他都不会放弃自己的计划。只希望他不会被迫与他过招。慕云舒心情有些烦乱的从假山后走了出来，正见鄂君言站在月亮门下，他勾唇浅笑：昭昭，真的是你。昭昭是慕云舒的乳名，已经很久没人这样唤他了，这份亲切感让他的脸上也浮现出久违的笑容来。小豆子，好久不见。听到慕云舒叫自己小豆子，鄂君言不禁莞尔。他小的时候只长心眼不长个子，8、9岁还不及昭昭高，所以昭昭一直叫他小豆子。这名字真的是太久远了。快去比赛吧，我可是在你身上压了大注，你不能输。慕云舒远远站着，笑容如旧。两人虽然只隔着10几步远，却让人觉得犹如千山。鄂君言静静看了慕云舒一会儿，没有上前，只默默点了点头。我会留在京都，以后若有什么麻烦，差人给我送个信儿，你大哥不在，我会帮他照看你。他眼神和语气都非常干净，对慕云舒只像是一个多年未见的故人，这让慕云舒也放松了不少。场上马蹄声响了起来，鄂君言回头看了一眼，才对慕云舒道：我走了，多保重。听到这句话，慕云舒有点恍惚，忽然回忆起多年前鄂君言离开陇西时对他说的也是这句话。那时候他还不懂什么叫不舍，只觉得失去了一个玩伴，特别难过。可君言走得毫无留恋，甚至连头也未曾转过，就如现在一样。人总是要长大的，他们不可能与年少时一样。知道君言无事，他便放心了。收回视线，慕云舒从另一侧的石径走出了庭院，绕回了球场。翠玉瞧他走过来，急忙迎了上去：小姐，你没事吧？奴婢刚刚瞧见季衙内他们都朝半山亭那边去了。慕云舒轻轻摇了摇头：没事，他没瞧见我，交代你的事可办好了。翠玉笑道：放心吧，小姐，奴婢又去找三爷要银子，他不给，还嚷嚷说那是他自己的银子，这回他绝对不会怀疑咱们是故意把银子给他去赌的。慕云舒满意的点点头，带着翠玉回到了主观景席。此时场上的比赛已经进入了高潮，鄂君言没有受伤，下半场彻底掌握了主动权，杀得几球等人毫无招架之力。季夫人瞧见红队连连失球，脸色难看至极，一个劲的皱眉叹气。镇国公老夫人倒是看得颇有兴致，瞧见慕云舒回来，便朝他招手道：你快来，差点错过好球。慕云舒坐到了老夫人身边，拿起茶杯抿了口茶。老夫人问道：你觉得谁会赢？慕云舒弯着唇角说：估计那些压了蓝队胜的要开心一阵子，这赔率怕是不少。见慕云舒并没有因为没有下注而遗憾，老夫人眼底的笑意更浓。角落里的阿四撇了撇嘴，低声在莫归耳边嘀咕道：这娄二奶奶莫非真有未卜先知的本领？奴才乔楼家三爷竟压了蓝队3000两银子，今日这赔率怕是要赢回1-2万银子。未卜先知？莫归斜了阿四一眼，
青天间的人都不敢如此说。估计那女人早知道鄂君言会下场，所以才会让家人押了蓝队。若他只想赚些银子，他不会管他，希望他不要把手伸得太长才好。一炷香后，比赛终于结束了。这一次蓝队赢得没什么悬念，大比分拿下了球赛。场上欢呼和叹气声夹杂在一起，一片喧闹。老夫人笑着道：“看来就这几个娃娃是有财运的，只有他们押了蓝队。”她笑着招来下人，让人将修义几人赢来的彩头分给几个孩子。那原本只有1包的银克子，瞬间翻了好几倍。6个孩子里只有娄仙儿跟着楚曼娘押了红队，见其余5个孩子都有银子的，娄仙儿气得眼睛都红了。但片刻后，他将小手放在衣襟前，眼里又闪过几分得意。他聪明着呢，即便押错了宝，也不会叫自己一无所获。第57章教父出来。这时，一个下人走了过来，犹豫着在老夫人耳边低声说了一句。老夫人听后，脸色沉了沉，看了慕云舒和几个孩子一眼，然后摇头低声道：“算了，不是什么大事，不要追究了。”那下人禀报的声音虽然不大，但季夫人就坐在老夫人身边，她本就因为输了球不太高兴，听到下人禀报的事情，瞬间黑了脸，急急地对老夫人道：“母亲，这怎么能算了？国公府怎么能出现这种偷鸡摸狗的事？必须要查。”不待老夫人开口，季夫人就瞪着那婢女道：“还不快把东西拿过来，叫我看看。”镇国公府的大小事务都是由季夫人在打理，听到季夫人的话，丫鬟不敢不从，立即应了声是，将后面婢女呈上来的托盘递到了季夫人面前。季夫人将那荷包打开，把里面的东西倒了出来，瞧见圆润的白色石子儿落在托盘中，众人无不露出了错愕的表情。这里面怎么装的都是石子儿？不应该是银克子吗？季夫人将荷包扔到一旁，冷哼道：“居然敢用石子儿充作彩头糊弄人，真是好大的胆子！”说话的时候，他扶了扶头上抹额，眼睛斜了慕云舒身后的几个孩子一眼，怀疑的对象不言而喻，说：“这荷包是在哪里发现的？”季夫人对那婢女审问道。婢女不敢隐瞒，回道：“是押蓝队的彩头里。”在场的只有慕云舒身边那几个孩子将彩头压在了蓝队那边，所有人都朝着慕云舒和几个孩子看了过来，脸上露出了不加掩饰的鄙夷。果然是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孩子只会打洞，穿得再体面也盖不住骨子里的穷酸下贱，居然用石头偷换掉银子拿去压住，以为别人看不出来吗？这样的孩子就不该带到国公府里来，手脚如此不干净，别顺走了别的什么物件才好。要我说孩子懂什么，定然是大人指使，眼皮子浅的连一袋子碎银都不放过，以为指使孩子去做就没人追究了。这样的人以后再有什么宴会就该拒之门外，别再发生这般下作的事，污了众位的眼睛才好。人们你一句我一句，认准了是几个孩子做下的蠢事。修义年龄最大，已经能听懂众人话里的意思，稳重的小少年瞬间委屈的红了眼眶，看着慕云舒用力摇头：“先生，我们没有，我和弟弟妹妹们都不会把银克子换成石头的，我们不会做这种事。”他身子微微颤抖着，眼尾红得不像话，眼里有着浓浓的恐惧。但这恐惧并不是怕被别人误解，只是怕慕云舒会对他失望。慕云舒心头一酸，正想上前安慰，可另一人的声音比他快了一步：“一哥儿，做错事就要承认，这才是大丈夫所为。”说话的是楚曼娘，她神色凝重，眼神里透着几分责备的看向了几个孩子：“我理解你没见过这么多银子，稀罕的紧，你们年纪小，老夫人和国公夫人不会怎么责罚你们，可你们不能存着侥幸，以为年纪小就能胡作非为。快跟老夫人和国公夫人道歉，保证以后绝对不会再犯错了。”楚曼娘的话让众人欣赏的点了点头。这娄府的大奶奶不愧出身书香门第，就是比一般人要明事懂理。楚曼娘见孩子们没有动，又柔声劝了一句：“快去赔个罪，你们现在年纪小，还能改正，要是屡教不改，我也帮不了你们了。”她看上去十分关心孩子，却不给孩子半点分辨的机会，一个劲儿的催促几个孩子认罪。慕云舒皱眉站起身，护在了几个孩子的面前：“大嫂没听到修义的话吗？他说了，这件事不是他们做的，事情还没有调查清楚，大嫂为何要让他们认错？”楚曼娘不赞同的敛起神色，低声道：“云舒，这事情还不明显吗？孩子做错了事，怎能一味护着纵着？你不是在保护他们，你是在害他们。教父出来，叫儿银海。这几个孩子已经不小了，若不能好好引导，他日必成祸端。”楚曼娘丝毫没有偏私，叫季夫人颇为赞赏。自从楚曼娘口中得知慕云舒和几个孩子的身份，她就极其不喜欢他们。尊卑有别，他们是什么身份，怎能与这些人来往？老太太赏几个银子就是了，竟还这般抬举，实在是乱了身份。现在这些孩子在国公府里乱来，老太太总该知道这些个下贱胚子是抬举不得的。季夫人冷淡地扫了慕云舒一眼：“这位娄二夫人，你不懂规矩，应跟你大嫂好好学习才是。”几个孩子看到慕云舒因为他们被责备，心中更加愧疚难过，一个个抬起湿润的眼睛朝慕云舒看来。慕云舒安抚地摸了摸几个小脑袋瓜，
低声道：“不用怕，只要你们没做过，我不会让你们受委屈。”人们看着慕云舒的目光都充满了轻视，只有人群后的阿四一脸的不认同。教父出来，教儿婴孩，男子娶妻不应该是相濡以沫，患难与共，为何娶了心腹就要给他扣上枷锁，让他低眉顺目，学这学那？教导孩子没有错，可这么小没搞清事情真相的情况下，就给孩子头上按上偷窃的罪名，真的是为孩子们好吗？这些约束和桎梏竟成了这些女子标榜的东西，真是可悲。阿四有些着急的凑到莫归身边道：“爷，要不要帮帮忙？”莫归没有动，收回眼神，淡淡道：“与你何干？少管闲事。”阿四满脸不解，刚刚爷还怕娄二奶奶在国公府出事，现在怎么又叫他不要多管闲事？他家爷的心思真是叫人难以揣摩。可也不动，他也不敢擅自做主，只能担忧的继续瞧着。人们见慕云舒丝毫没有妥协的意思，在季夫人耳边劝道：“打发出去吧，莫要因这样的人坏了大家的兴致。一条鱼会腥了一锅汤，把他们赶出去就是没得带累了国公府的名声。”第58章倔强少年。镇国公老夫人本来并不想追究此事，一是她相信自己的直觉，觉得这些孩子纯真质朴，不会做这种偷鸡摸狗的事情；二则是相信慕云舒，他若眼皮子真这般浅，那日救了他时就会想办法跟他捞些好处。可他没有，甚至连名字都没有留。而且这姑娘的谈吐见识绝非后头那些内宅妇人能比的，那些人以为读了几本女诫和酸诗就能教导别人，真是可笑。本来打发人遮掩一下，这件事便算过了，可他那不省心的儿媳居然将事情抖露出来，现在不查清，反而会让几个孩子蒙冤了。老夫人叹了口气，皱眉看向慕云舒：“你怎么说？查吧。”慕云舒冷静地回道：“若真是孩子们犯下的错，我绝不姑息，但事情没有查清之前，所有人都是一样的，请老夫人彻查此事，不要让孩子们以为他们生而有罪。”生而有罪，这4个字太有力量了，老夫人的心都跟着一颤。她动容地扫了众人一眼，那些人脸上的轻蔑尽收眼底。若今日之事换做几个贵族家的公子和千金，大家还会不会这般笃定，认为是这几个孩子换了荷包里的银子？好，那便查吧。老夫人严肃地看向众人，若结果跟你们说的不一样，我希望你们给这几个孩子一个交代。一旁的阿四想到幼年时经历的那些不公，不由捏了捏拳，喃喃道：“爷，这件事一定不是孩子们做的吧？一定不是。”莫归没有理这个聒噪的阿四，他只淡淡望着慕云舒，眼里充满疑惑。为什么他总是在这个女子身上读到不符合他身份和年龄的东西？那些个女子被人诬陷时，不都是委屈的绞着帕子掉眼泪吗？他怎么连眉头都不皱一下？以往这种时候，莫归早就离开了，可这一次他竟依旧坐在角落里听着。西河郡主一直在悄悄地注意着他，猜他是对这案子有兴趣。只许哥哥喜欢查案，若他查出真相，只许哥哥瞧他聪慧，也许就会喜欢上他了。如此想着，西河翘着下巴走上前来，指挥身后的2个婢女道：“还愣着做什么？既然他们偷换了银克子，银克子一定在他们身上，还不去把赃物找出来？”慕云舒皱了下眉头，并不想让孩子们被当众搜身。修义看出慕云舒心思，乖巧又认真地道：“没事的，先生不用为我们担心，我会证明给大家看，我们不是贼。”说着，他没有让丫鬟动手，自己走上前，将身上的配饰一件件解下来放在桌子上，然后解开外袍，让丫鬟去摸他的袖子和衣襟。丫鬟凑上来，仔细地搜查着，人们也将目光死死锁定在修义的身上，那眼神里有着隐隐的期盼。修义知道这些人在期盼什么，他们期盼丫鬟会在他身上搜到银克子，这样他们就可以更加肆意地羞辱他们。小小的人儿将拳头捏得死紧，这一刻，他将所有人的目光都记在了脑海里，他一定要拼命的努力，拼命长大，终有一日，他会用双臂护住弟弟妹妹，让他们不再遭受这样的屈辱。终有一日，他会站在先生身前，为他挡回所有质疑和谩骂，不叫他再受委屈。不知道忍了多久，丫鬟的动作终于停了下来。几个丫鬟朝老夫人摇了摇头，禀报道：“老夫人，奴婢们没有在小公子身上发现银克子。”老夫人松了口气，众人却是很失望。西河郡主皱眉看着另外几个孩子道：“别急，还有他们呢。”孩子们朝修义看了过去，修义安慰道：“别怕，我们没有做错事，先生相信我们。”孩子们又看向慕云舒，慕云舒被几双充满依赖的眼睛看得心头刺痛，朝着他们点了点头。见到慕云舒的鼓励，孩子们瞬间没了顾虑，扬起小脸一起走上前，学着修义的样子，将身上的东西一件件解下来，让下人们检查。就在这时，没有跟上前来的娄仙儿忐忑地退后了一步，整个人都藏在了楚曼娘的身后。因为娄仙儿没将彩头压在蓝队那边，所以也没有人怀疑他，并没叫他出来搜身。楚曼娘感觉到了娄仙儿的动作，低头朝身后看了过去，就见娄仙儿紧张地拽着她的裙摆，好像有什么话要对她说。楚曼娘脸色一白，似乎意识到了什么，
他朝希儿怀中看去，果然见那里鼓鼓囊囊的，好像揣着什么东西。难道是那些银克子？那些银克子竟然是希儿换的！有了这个猜测，楚曼娘惊出了一身的冷汗。那些下人们在几个孩子身上搜不到证据，可能就会扩大范围搜查。若叫他们查出银子在希儿这里，那希儿的前程就全毁了。来不及多想，他立即将娄希儿拉倒一边，趁着所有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几个孩子身上的时候，将希儿怀里的银克子拿出来，藏在帕子里，悄悄丢在了廊柱边的盆栽里。做好这一切，他的唇都是白的。大嫂，熟悉的声音从身后响起，楚曼娘握了握拳，这才转过头朝来人看了过去。来人是娄鹤云，他身后还跟着许氏和娄燕婉等人。就在不久前，楚曼娘给风和递了眼色，让风和跑去给娄鹤云报了信。当他得知娄家多收养了几个孩子的时候，心里就堵着气，凭什么几个小乞丐也能借着希儿的光进入娄府享福？这几个孩子要是对希儿好也就罢了，他们非但不知感恩，还处处与希儿争抢。娄府的一切都应该是希儿的，他们凭什么分走属于希儿的东西？当他得知这几个孩子竟胆大包天的用石子换掉了银子时，心里就有了主意。只有严查此事，让贺云亲眼看到这几个孩子的所作所为，他才会尽快将这几个孩子从娄府打发走，让这几个孩子彻底从娄府消失。可他万万没想到，这件事竟是希儿做下的。看到娄鹤云时，他慌乱地挡在了娄希儿身前，唤了声二爷母亲。第59章，请你喝茶。娄鹤云并没有注意到楚曼娘的异常，他已经听风和讲了事情的经过，心中又怒又急。没想到这几个孩子出门就给他惹了这么大的麻烦。他虽然没有认下几个孩子，可孩子们住在娄府，一言一行都与娄家息息相关。他们犯错，别人只会以为是他娄家没有教导好，会连累他和娄府的名声。走上前，娄鹤云羞愧地朝老夫人拜了一拜，歉意地道：给老夫人添麻烦了，回去后晚辈一定会严加管教，绝不会再叫他们做出这等丑事。还不跪下赔罪，然后随我回去。娄鹤云咬牙对几个孩子训斥了一句，随后冷冷地看向了慕云舒，那眼神似乎在质问他到底是如何教导孩子的。许氏和娄燕婉比娄鹤云更加生气，他们生怕得罪了老夫人，以后再没办法与这些贵人走动。娄燕婉上前抓住了小千宁的胳膊，伸手死命地压着他的脖子，想要逼迫他给老夫人磕头赔罪。贱民就是贱民，早知道你们这般品性，说什么我都不会叫二弟留下你们，还不跪下磕头跟老夫人赔不是？老夫人和国公夫人若不原谅你们，你们以后就别再回娄府了，娄家叫不出你们这些贼。住手！看着小千宁的脖子被掐得通红，慕云舒脸色一沉，忙冲上来推开了娄燕婉，将千宁拉进了怀里护着。他蹲下身，仔细查看着千宁的脖子，忍住鼻腔里的酸涩，冷冷看向娄燕婉：孩子们回不回娄府，大姐做不得主。老夫人已经派人查过了，千宁和修义等人身上没有银克子，这事与他们无关，你们为何还要让他们认罪？娄鹤云一怔，这才发现老夫人正拧着眉头看向自己。他刚刚太着急了，以为真相已经大白，只急着赔罪，并没有询问调查的结果。你就是娄家的那位二爷？老夫人语气沉沉，她是你的妻，这些个孩子是你亲自带回娄府的，你就这般不信任他们？说着，他朝小千宁招了招手，叫他到他身边来。慕云舒朝千宁点了点头，千宁便忍住痛来到了老夫人身边。看到孩子白皙的脖颈上已经有了青紫色的淤痕，老夫人脸色更冷了几分。疼吗？老夫人疼惜地道。千宁摇了摇头，还懂事地挤出了一个微笑来安慰老夫人：我没事，老夫人别担心，千宁可壮实了。这窝心的话让老夫人更加心疼起来。楚曼娘看着老夫人对千宁满眼的疼惜，气闷地咬了咬嘴唇。她的心儿哪一样不如这低贱的小乞儿？为何老夫人对希儿视而不见，却对这个孩子这般关心？老夫人莫怪，母亲和二爷是爱之深，责之切。楚曼娘缓步走出来，朝老夫人和季夫人分别扶了一礼。若不是几个孩子做的，那最好不过。可这件事总要有个结果，要不让嬷嬷们再寻一寻，是不是几位姑娘走得急，把银袋子掉在了哪里？几个丫鬟对视了一眼，不由皱起了眉头。这意思是在怀疑他们手脚不干净。他们是镇国公府的奴婢，怎么会在这种场合犯下此等错事？为证清白，几个丫鬟纷纷朝老夫人行礼道：奴婢们再找找。观景席就这么大，国公府的下人又多，没一会就有人在盆栽里发现了那被帕子包裹着的银克子。丫鬟们捧着那包银克子呈到了老夫人面前，低声道：老夫人，是咱们府上打的银克子。这些银子老夫人只赏给了那几个孩子，也就是说，这些银克子就是被换成石子的那些银子。西河郡主看了那盆栽一眼，冷哼道：若我没记错，几个孩子适才就坐在这盆栽附近，怪不得他们不怕搜身，原来是把银克子藏在了盆栽里。没想到小小年纪竟如此狡猾。这结论让众人十分认同，纷纷指责道：差点被他们给蒙了。
我还以为错怪了他们呢。几个孩子能有这般心智，不是大人指使的，我可不信。我乔老夫人很喜欢他，这下子怕是要伤心了。楚曼娘看到大家又开始怀疑起那几个孩子，拿起帕子遮住嘴巴，轻咳了2声。她眼神里透着担忧，可谁也看不见她微微弯起的嘴角。这也不能怪她，她只是拨乱反正，把应该属于希儿的东西讨回来而已。若慕云舒一开始就只认下希儿一个，怎么会有今日的麻烦？娄鹤云听着这些指责，觉得自己的脸都没处放了，看了慕云舒一眼，质问道：这些日子你就教了孩子这些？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失望？慕云舒实在不耐烦再听到这个词。为何这银子出现在盆栽里就一定是千宁他们所为？夫君你好好看看，这架子5尺有余，盆栽放在上面只会更高，千宁不足3尺，修义个子最高，但也不会超过4尺。夫君怎么就认为他们几个有能力将这包银子放进盆栽里？这几句质问让娄鹤云神色微僵，这件事并不难注意到，可他心里太乱，根本没有往这处想，因此才忽略了这些细节。西河郡主好不容易找到了这些银子，在莫归面前出了风头，怎容许慕云舒这般轻易翻供？他一脸不屑地看着慕云舒道：他们几个够不到，你总能够到吧？不然这银子难道自己长了脚不成？你这蠢妇还狡辩什么？真是把我们娄家的脸都丢光了。许氏见那郡主娘娘和国公夫人对慕云舒都没什么好脸色，立即摆起婆婆的谱，指着慕云舒骂道：当初我就不想让鹤云娶你，我日日教你规矩，却还是改不掉你骨子里的轻贱。你给我跪下，向国公夫人赔罪。母亲。娄鹤云觉得母亲骂得有些太难听了，忍不住阻拦了一句。许氏瞧见继夫人嘴角上扬，显然被他的话取悦了，越发来了精神。他瞪了娄鹤云一眼，冷道：我教训你媳妇，你做男人的在一旁看着就好。说着他走上来，抡起手就要往慕云舒脸上打去，只不过巴掌没能落下来，却听哗啦一声响，鞋子里泼出一碗浓茶，全都浇在了许氏的脸上。第60章是为妇言。许氏晨起扑了许多层粉，这一碗茶下去，他脸上一袋黄一袋白，眼皮上还粘着几片茶叶，狼狈至极。受到惊吓的许氏胡乱抹了2把脸，这让他脸上的妆容更花了。一旁的贵妇们瞧见，不由笑出了声。母亲！娄鹤云惊呼了一声，冲上来将许氏护住，不可置信地看向了泼茶之人。小公爷，您这是何意？莫归将手中茶碗扔到了一旁，平静地道：当着我的面儿在镇国公府行凶，本座以为令堂是想去我们皇城卫喝茶，我先敬了他一杯，有何不妥吗？娄鹤云想说母亲是在教训儿媳，这是家事，可看着莫归的眼神，他怎么也无法将话说出口来。楚曼娘没想到小公爷会出面维护慕云舒，齐声道：小公爷误会了，母亲只是气急了，他是帮理不帮亲，眼里揉不得沙子的性子，只是想让弟妹知道这件事的严重性，没有恶意的。莫归笑了，笑容不达眼底，他没有恶意，你有。楚曼娘心虚地抖了抖唇瓣，忙辩解道：怎么会？娄家是一体，一荣俱荣，一损俱损，我也不想让弟妹犯错丢丑。他看了慕云舒一眼，眼里满是无奈，随后又端庄有礼地朝老夫人和莫归扶了一礼，歉意地道：老夫人好意请我们来求会，没想到会闹得如此不愉快，曼娘代娄府向老夫人赔罪了，希望老夫人、国公夫人不要因此被搅了兴致才好。至于这银子，曼娘会叫人补偿过来，我知晓老夫人不差这个，全当做给各位姑娘的辛苦钱了。娄鹤云欣赏地看了楚曼娘一眼，在这种时候还是她能沉得住气，能把所有事都做得周全妥帖。老夫人，搅了您的兴致，实在抱歉，不过这银子的事确实与我和孩子们无关。慕云舒看着楚曼娘表演完了，这才缓步走了出来，朝老夫人施了一礼，眼神清亮如同冷月。楚曼娘的话已经让事情告一段落，慕云舒却还死不认错，这让娄鹤云越发烦躁。他急急朝慕云舒递了一个眼色，示意他不要没完没了地纠缠此事，可慕云舒完全没有在意他的眼神。我有办法证明我与孩子们的清白，请老夫人给我一个自证的机会。说这话时，慕云舒站得笔直，好像冬日里的梅枝，不管经历多少风雪，也压不弯他的脊背。老夫人也不想这件事就这样不了了之了，要么不查，既然查了，那就不能被含糊过去。他轻轻颔首，问：你有什么办法？麻烦您吩咐人打几盆水来。慕云舒轻声说。老夫人虽然不解慕云舒要做什么，但她还是朝黄嬷嬷点了点头。黄嬷嬷立即应下，没过多久便指挥着丫鬟们端了几盆清水走了过来。慕云舒让人将几盆水摆到众人面前，然后对那位寻到银克子的婢女道：劳烦姑娘将那些银克子倒进水里，到底是谁动？我们很快就能知道答案了。婢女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但还是依言照做。银克子被扔进清水中，一个个都沉到了盆底，并没发生什么特别的事情。众人见水盆里没什么变化，嗤笑道：
我就说他故弄玄虚，用一盆清水能发现真相。他也真敢说。我听闻他是商户出身，那些商户最没规矩。你瞧他那狐媚样，不会是想借此引起爷们们的注意，然后怜香惜玉的过来帮他解围吧？楚曼娘本还有些紧张，但听到众人的议论和猜测，暗暗松了口气。她轻咳了2声，有些疲惫又无奈地走到了慕云舒身边，劝道：“好了，弟妹，不要哗众取宠了。你认了错，老夫人心善不会难为咱们的。你越是耗下去，这事越无法收场。你让二爷的脸面往哪儿放？”慕云舒侧脸看了他一眼，没有人说过大嫂真的很聒噪，大嫂应该也读到过食然后言，不厌于人，是谓妇言。这是女界里的一句话，意思是说话时要选择时机，不要随意插嘴，引起别人的反感，这是妇言。楚曼娘以知书达理标榜自己，慕云舒便以这些规矩来还击她。楚曼娘没想到慕云舒会这么直接，难堪的咬了下唇瓣，想要开口解释，又怕慕云舒再说出什么叫她下不来台的话，只能闭住了嘴，委屈的扫了楼鹤云一眼。可楼鹤云并没有看她，她的注意力都被盆水吸引了过去，并未注意到含泪望向她的楚曼娘。又过片刻后，水盆里的水竟真的有了一些变化，水面上浮现出点点黄色的漂浮物，里面还混着些残渣。黄嬷嬷凑前一看，喃喃道：“这是油花。”修义很快就想通了其中的道理，立即走到一盆清水边，将手伸了进去。白净的小手泡在水里好一会儿，可水依旧非常清澈。修齐几个也一样画葫芦，照着修义的动作，将自己的小手伸进了清水中，结果与修义是一样的。这会儿，黄嬷嬷已经看明白了其中关键，银刻子上沾了油渍，定是偷换她之人留下的。至于这油渍和残渣，黄嬷嬷环顾四周，很快就注意到了那个至关重要的线索。观景席每一个席位边都放着小案，案台上摆放了一些饮品和几种糕点。那水中的小小颗粒，不就是糕点上的残渣吗？黄嬷嬷将自己的猜测讲给了老夫人，末了，她补充道：“老夫人，老奴一直在几个孩子身边伺候着，他们一直板正的坐着，没有乱动过，更没有动过糕点。几个丫鬟将孩子们身边的糕点盛了过来，果然一块都没有被碰过。”慕云舒更是不用说，他一直坐在老夫人身边，一举一动都在老夫人眼中，他有没有碰过糕点，老夫人比谁都清楚。众人不由朝各个案几上看去，大多数的糕点都只动了1-2块，只有一个案几上的糕点只剩下少半盘。看着那个座位，楚曼娘的脚都有些软了。第61章委屈给谁看？桌子上的是一盘蟹黄酥和核桃酥。楚曼娘知道希儿最喜欢吃这些，便趁着大家都在观看球赛的时候，让希儿过来吃了几块。说起来，这还要怪慕云舒，若不是慕云舒不尽心，很少给希儿吃她爱吃的点心糖果，她也不至于偷偷把她叫过来，暗地里给她递点心吃。当然，她也是有私心的，她怕希儿与慕云舒待久了，忘记了她这个娘亲，所以想要多宠宠她。怎能想到这举动竟成了罪证？老夫人若叫人查下来，很快就会查到她的头上。另一边，阿四也看懂了水中的玄机，恍然道：“爷，我明白了，那银刻子上有糕点的残渣，说明拿银刻子的人抓过糕点，只要找出谁手上有油渍，那这人一准儿就是偷换银刻子的那个人。大家吃糕点的时候都会用一旁的竹签插着吃，估计只有那小贼是用手抓来吃的。这糕点用的都是特殊炼制的猪油，就算用帕子擦也擦不干净。”阿四没想到这娄二奶奶这般聪明，尽管一直被猜疑被误解，她都不急不躁，竟还能想出办法自证清白，这心智实在叫人钦佩。莫归脸上的表情没什么变化，他只漫不经心地整理了一下自己的袖口，沉声道：“既然不是娄二奶奶和几个孩子所为，那这事总要有个了结。皇城卫这几日没什么案子，不若本座派人来仔细查查。”娄鹤云脑子有些懵，不知小公爷为何冒出这么一句话，而且那眼神分明是朝他投来的。既然已经查出与孩子们无关，自然也与娄府无关，小公爷到底是何意？他正不得其解之时，身后一个丫鬟突然扑通一声跪了下来。那丫鬟身子陡如筛糠，声音哽咽地道：“饶命，小公爷饶命，奴婢知错了，奴婢是一时起了贪念，这才偷换了那些银刻子，奴婢绝对没有对国公府不利的心思，请您放过奴婢吧。”瞧见这跪下的丫鬟，娄鹤云的瞳孔瞬间瞪大了好几倍，只因这人不是别人，正是他放在希儿身边的那个小丫鬟小喜。因为是楚曼娘调教出来的，他对这小丫鬟很是信任，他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来？大家见到这丫鬟是来自娄府的，又开始指指点点起来。不过这一次谈论的对象并不是慕云舒，而是许氏和娄鹤云。毕竟许氏才是娄府的主母，娄家下人手脚不干净，整个娄家都好不到哪里去。许氏脸上的茶水还没来得及擦干，又成了众人关注的对象，又羞又怒，气得心口突突直跳。他把这份怨气都算在了慕云舒身上，若他刚刚认了罪，大家只会嘲笑他一人，怎会把火烧到他头上来？按住胸口，许氏瞪着慕云舒道：“瞧你调教的好奴婢，脑筋竟然动到国公府来了。”
你还不把她带回去，远远发落了。见许氏又要把责任往小姐身上推，翠玉站出来，四两拨千斤地道：“夫人，小喜乃是大奶奶从楚家带来的陪嫁丫鬟，我们小姐做不得主，还是请大奶奶来决断吧。”楚曼娘见推出小喜后，这火最终还是烧到了她身上，背后好像爬上了一条冰凉的蟒蛇，让她紧张的无法呼吸。深吸了口气，她捏紧帕子，走到小喜面前，神色变得哀戚起来：“小喜，怎么会是你？我离家5年，留你在府里替我好好照顾母亲，你非但没有长进，竟还学会了这些下作手段，你实在太让我失望了。孩子们在你身边都会学坏了去，即便你千里迢迢跟我从岐山来到京都，我也万不能再留你。”楚曼娘哽咽着跪到了镇国公老夫人面前，哭着赔罪道：“是曼娘的错，是曼娘没有管好身边的人，这事儿与我婆母他们无关。老夫人想怎么罚曼娘，都一个人担着，只求您莫要迁怒楼家。”她知道已经给老夫人留下了不好的印象，未经之计，只能先稳住她在楼鹤云心中的地位了。见楚曼娘将所有责任都揽到了自己头上，楼鹤云眼中果然露出了几分不忍。他想帮楚曼娘辩解几句，可瞧见一旁的慕云舒猛然想起自己的身份，这才急急地闭上了嘴。老夫人扫了跪在地上的楚曼娘一眼，默默摇了摇头：“老身可是说了什么难听的？你这哭哭啼啼的，是想让老身安慰你2句？”他连一句重话都没有，甚至想过息事宁人，是这女子处处挑拨，这才让事情发展到这般地步。现在他还表现出这般委屈模样，到底委屈给谁看？楚曼娘被这话说的僵在原地，擦泪的手是抬起来不是，放下也不是。我下去吧，再闹下去，老身下一场球也没得看了。老夫人不耐烦地摆了摆手，实在不想再看楚曼娘这副作态。她朝慕云舒点了下头，示意他坐到了自己身边，直接无视了楚曼娘。跟我说说，你怎么会知道银刻子上会有油渍的？面对慕云舒时，老夫人瞬间变得慈爱起来。慕云舒没有过多解释，只微笑着朝一旁看了一眼。老夫人顺着他的目光看过去，正瞧见一方帕子，是适才包裹银刻子的那方帕子，帕子上沾有淡淡油渍，还有一点食物残渣。2位老人很快就想通了这是怎么回事。黄嬷嬷低声在老夫人耳边道：“那估计是那人给孩子擦手时留下的。”老夫人点了点头，对慕云舒打趣道：“你也真能沉住气，若别人被污蔑，早就急不可耐地将真相揭露出来，但慕云舒没有这样做，而是将处置的权利交给了他，这样的胸襟和气度实非常人能比。”老夫人瞧了楚曼娘一眼，看破没说破，算是给楼府留了一个面子。不管怎么说，慕云舒都是楼家的媳妇儿，楼家出了事，她面子上也不会有光。摆了摆手，叫下人收拾东西退了下去，他便继续与慕云舒闲聊起来。老夫人不追究，别人也不好说什么。等黄嬷嬷叫人将东西整理下去，场上又恢复了平静。只是人们的心思已经发生了变化，之前围着楚曼娘转的几个姑娘全都远离了她，四生怕与楼家扯上什么关系一样。第62章旧相识。老夫人与慕云舒说话的功夫，2个小厮挑着一个竹筐走了过来。闻到竹筐里散发出来的清香，老夫人疑惑地问道：“哟，这是谁送过来的稀罕物？”正笑着，就瞧见一个俊美青年骑着马向众人走了过来。席中的几个少女用团扇遮面，惊喜地低语道：“是鄂公子，是鄂公子，他怎么能生得这般好看，近看更出众呢？”姑娘们的笑声跟铃铛似的，听起来就欢快。人们很快就将刚刚的不愉快抛到了脑后。鄂君言翻身下了马，将马交给了一旁的下人，这才过来向老夫人请了安。“老夫人，晚辈平南侯府鄂君言恭请复安。”说着，他笑着看向那筐果子：“这是岭南的荔枝，给您带来尝尝鲜。”“好好，你有心了。”老夫人笑着应了2句，在心里回忆着关于平南侯府的往事。当年先帝病重之时，圣上从封地赶回京都，半路不知遇到多少次伏击，保护圣上的人在路上死了大半。当时圣上给平南侯去了信，希望他能派兵护他进京，可那信犹如石沉大海，没了半点消息。直到经历万险，圣上已经到达京都附近时，平南侯才派人追了上来，说是他的人也遇到了埋伏，跟圣上走岔了，这才没能保护圣上。可谁不明白，那老奸巨猾的平南侯是想要见风使舵，见圣上胜券在握，这才出来投诚。这老家伙极善专营，圣上登基后就将自己的女儿送入了宫中，圣上对这个年轻漂亮的鄂妃很是喜爱，便将母亲已经病逝的3皇子记在了鄂妃名下。至此，朝堂上就分为了南北2党，北部势力支持的是7皇子，南部则是支持3皇子。墨家虽然是北方望族，但并不想搅入夺嫡之争去，不管是3皇子还是7皇子，能善待百姓，他们就会拥护。平南侯入京，不知这局势是不是又要生变了？老夫人回过神后，又打量了鄂君言几眼：“你从岭南来，可我瞧你不像岭南人。”鄂君言弯唇道：“晚辈在陇西长大，10几岁才去了岭南。”莫归闻言玩味地看了慕云舒一眼，拿起茶杯喝了口茶。“陇西，若我没记错，
娄大人的考级也在陇西。莫归在皇城卫任职，了解官员的资料并不奇怪。娄鹤云只是没想到他的记性这般好，这种小事都记在心里。他不自在地点了点头。晚生确实在陇西参加的院士和乡试。听到娄凤鸣的声音，鄂君言朝他看了过来，眼中闪过几分惊喜。娄兄，是你？没想到在这里见面了。两人相识，让众人颇为诧异。你是穆叔叔资助的那几名学子中的一个，我们还在一起读过几日书的，咱们也算半个同窗了。鄂君言虽穿着一身圆领窄袖长袍，肩上的盼帛还没取下，但这丝毫不影响他身上的贵气。他笑容里没有半分杂质，原本上扬的眼角竟被他弯成了月牙，好像真的在因为遇到故交而开心。可娄鹤云并没有鄂君言那般高兴，他被穆家资助这件事从没有与外人提起过，所以人们并不知他当年读书还要依靠穆家，这是他最不想被人提起的事。而他最不想见到的人就是鄂君言。在陇西的时候，他的确与这富家子做过同窗，他明明比鄂君言还年长几岁，比鄂君言读书更加用功，可每次小考他的成绩都不如鄂君言，先生夸赞的也只会是鄂君言。那段日子，鄂君言就是他的噩梦，他甚至觉得有鄂君言在，他就没办法出头，没人会多看他一眼。后来听闻鄂君言并非君家的孩子，他还窃喜了几日，觉得老天总算是开眼，没有让好事都叫一人占尽。可过了2日，他才知道君言不是君家亲生子，却是平南侯的儿子，身份更加尊贵。尤其得知穆云舒与鄂君言定过亲事，鄂君言还抛弃了穆云舒，推了这门婚事后，这让他更加痛苦。难道他只能捡鄂君言不要的东西，永远都没办法超过他吗？他讨厌鄂君言，也恨穆云舒。若不是穆云舒和穆家欺瞒了这段亲事，他不会去捡鄂君言剩下的，更不会因为喝酒乱治与在佛堂给大哥祈福的大嫂发生那种事。他的悲剧都是因这个鄂君言而起，可他却什么都不知道，还笑得那般亲切，那么晃眼。娄鹤云勉强扯动了一下嘴角，鄂公子别来无恙。听到别来无恙这4个字，鄂君言又片刻怔愣，但很快他又恢复了笑容。除了虚长了几岁，确实也没什么，不像娄兄已经成家立业了。娄鹤云听鄂君言提起他的婚事，脸色又沉了几分。鄂君言是在向他炫耀吗？炫耀他捡了他不要的？死死捏着拳头，娄鹤云才稳下了心神。可他已经没有心情在球会上继续待下去，朝众人行了一礼。母亲身子有些不适，晚生先行告辞了。老夫人并不在乎娄鹤云是去是留，只是娄鹤云要走，穆云舒也不好久留，他不舍得拍了拍穆云舒的手，对他道：空了就来府里坐坐，你若不来，别怪我3天2头的去派人寻你。老夫人的话让众人都笑了，穆云舒恭敬地应了下来。临走时，鄂君言身边的小厮竟拎来一个竹筐，笑着对穆云舒几人道：这是我家爷送给娄大人的，他乡遇故知可是喜事，闲了娄大人一定要到府上坐坐才是。娄鹤云不明白鄂君言的意思，穆云舒却是知道的。鄂君言在提醒他，在京都他就是他的娘家人，若是从前他一定会想方设法的避嫌，因为礼节问题不敢去接，可现在不会了。别人的心是脏的，你怎么清洗自己，别人也不会认为你是干净的，还不如从容坦然一些。他笑着接过小厮递过来的荔枝，点头道了声多谢。见穆云舒这般急切收下荔枝，娄鹤云气得心口发堵，抖了下衣袖，大步踏出了观景席。第63章输不起。乘兴而来，败兴而归，出了国公府的门，娄府众人的脸色就没一个好看的。穆云舒才不会在乎他们高兴不高兴，只要他想办的事情办成了便好。没有与众人说话，穆云舒直接带着千宁几个孩子登上了马车。娄鹤云心里有许多话想要询问穆云舒，便跟着他朝马车上走去，只是还不等他抬腿，就被一只软糯的小手抓住了手指。回头看去，正见娄仙儿眨着泪眼望着他。娄鹤云心一软，打算回身将娄仙儿抱到马车上，可手上忽然觉得油腻腻的，他眼皮子跳了跳，急忙将仙儿手心摊开看了看，果见他手心泛着油光。追过来的楚曼娘瞧见这一幕，一颗心都沉了下来，但他也明白这件事是藏不住的，只能整理了一下神色，缓步走上前，低声道：你别怪孩子，是我的错，我听说孩子们在庄子上吃不好，但我真的没想到小喜会那么做。娄鹤云见楚曼娘走过来，先是紧张的朝马车的方向看了一眼，感觉车厢里的人应该听不到车外的声音，他这才朝楚曼娘看了过来。我没有怪大嫂，他紧张的解释了一句，担心有人瞧见，便快速道：这件事我们回去处置吧。娄鹤云本想做到，穆云舒的马车上可掀起帘子，发现里面已经坐满了人，无法，他只能带着娄仙儿坐到了另外一辆马车上。楚曼娘也回到了自己的马车上，想起娄鹤云刚才那紧张的样子，她难过的将裙摆都揉成了一团。风和看着楚曼娘，担忧地道：大奶奶，二爷知道了真相，不会因为这事儿生咱们的气吧？真相？楚曼娘咕哝了一句，咬牙道：什么算是真相？不过换了个银克子，又能说明什么？她只是没料到
慕云舒竟与他想象中这般不同，抬手抚摸着自己光洁的脸。楚曼娘看着风和问道：“风和，我脸色是不是很差？”风和有些愣住了。大奶奶从前从不会因自己的容貌而焦虑，她一直说像二爷这样的人，更在乎的是懂他知他的人，有些事比容貌更重要。大少奶奶，你这样很好。不够，还不够。楚曼娘垂了垂眸，掀起车帘往外看了看，喃喃道：“风和，你不懂，男人得到了好的，就会想要更好的。我不能再像从前一样了，我只有他了，我输不起。”娄鹤云并不知后面马车里的情形，马车里只有他与娄希儿两人。想到希儿手上的油渍，娄鹤云严肃地问道：“希儿，你与我说实话，那些银子是你拿的，还是小喜拿的？”娄希儿被娄鹤云的眼神看得有些害怕，爹爹还从来没有这样严厉过。不过想起娘亲偷偷嘱咐他的话，他揪着衣角小声道：“是我拿的。”听到这个答案，娄鹤云只觉得脑子乱成一团，痛心地闭了闭眼睛。你为何要这样做？我不是与你说过，绝不可以去拿不属于你的东西。娄希儿见娄鹤云气愤的样子，一下子委屈地红了眼睛。祖母说过，那几个小乞丐进入娄府是来抢他东西的，他得做得更好，让更多人喜欢，才能将那几个小乞丐赶跑。他不喜欢别人那么喜欢千宁，不喜欢自己的东西都被千宁抢去，所以才把他的银克子都换成了石头。娄希儿真的好委屈，明明他是他一个人的爹爹，为什么要把那些小乞丐也带来求贿？要是他们不来，老夫人的赏赐就全是他一个人的了。心里虽然这样想，可娄希儿没敢把这些话说出口。他抽噎道：“希儿听祖母说，咱们府上的银子不多了。希儿觉得修义哥哥把银子拿去下注，太浪费了。希儿这才将银子换了回来。爹爹要是不喜欢希儿这样做，那希儿以后再少吃些，多省出些银子好不好？”看着哭成了小泪人的娄希儿，娄鹤云的心瞬间软了下来。希儿不是想要偷东西，她只是太懂事了，又因年纪太小，没有搞清情况，才犯了错。娄希儿越哭越急，打着哭嗝道：“爹爹要是生气，就惩罚希儿吧，只要爹爹不讨厌希儿就好。”这话让娄鹤云心中一痛，怜惜地伸手去擦娄希儿脸上的泪水。“我怎么会讨厌你？只不过今日的事，你不该这样做。”娄鹤云也有些自责，如果他把云舒接了回来，他们一家人齐齐整整地去国公府赴宴，也许就不会闹出后面这些事了。娄鹤云本以为慕云舒会在府门处等他，可下了车他才知晓慕云舒已经带着几个孩子去了刚刚修缮好的记明堂。记明堂是族学改成，虽然与娄府相连，但有单独的大门，为的是方便教书的先生出入。看着那硕大的牌匾，翠玉无奈地道：“二爷这是生怕别人不知道娄府办了记明堂。大凤任用官员很看重德行，娄鹤云在民间做善事，被上头知晓，也会算入考核中。翠玉现在是半点都不想让娄鹤云占到小姐的便宜。”慕云舒也从那牌匾上将视线收了回来。这记明堂办不起来，娄鹤云想让京都里读不起书的孩子来记明堂读书，可他忘了，那些读不起书的孩子不是拿不出一份束修，缺的是能让自己活下去的银子。生活都成问题，谁会来记明堂读书？不想让几个孩子冠上娄这个姓氏，便把这里当成他们暂时的避风港吧。回到了娄府，就不会有在庄子上那么自由了，以后会有其他先生过来教你们学问，当然我还会过来教你们算学和草药知识。等你们知道自己以后想做什么，能做什么，我会另外给你们请师傅。慕云舒并没想过叫孩子们死读书去考取功名，读书要靠天分，不是所有人都适合读书。几个小家伙围在慕云舒身边认真听着，知道慕云舒还会过来看他们，才松了口气。先生放心，我会好好带他们，绝不会让他们给您惹麻烦。修义仰望着慕云舒，满脸的认真。第64章各种心思。看着这个老成的小少年，慕云舒笑着揉了揉他的脑袋：“我不怕你们给我惹麻烦，保护好自己，不受委屈就好。”修义被揉了头，脸疼得红了起来，忙低下脑袋去看自己的鞋尖，生怕被慕云舒笑话。小修齐眨着眼睛，一步步凑了过来，也将小脑袋伸到了慕云舒手边，脆脆地道：“先生，我也会很乖的，你也鼓励鼓励我好不好？”看修齐如此鸡贼，其他几个小家伙都酸了，全都围在慕云舒身边，先生的甜甜叫着。几人并没有觉察到，不远处的茶楼里有人站在窗边，将他们的一举一动尽收眼底。阿四一脸羡慕地看着几个孩子，如果他年幼时能遇到慕云舒这样的人，是不是就不会被人卖去当奴才了？娄二奶奶真是个好人，阿四感叹了一句。莫归眼神却是冷冷淡淡的，表象罢了。这样伪善的人，他实在瞧得多了。阿四有些不赞同地道：“爷为何这么说？娄二奶奶不仅收留了这么多孩子，还与娄大人一起办了记明堂。奴才听说，只要想读书的孩子都可以去记明堂读书，不要任何束修。”莫归看着记明堂那硕大的牌匾，神色变得冰冰冷冷的。他最讨厌那些利用孩子的情感去博得贤明之人。将脸上的面具拿了下来，莫归没有再继续这个话题，转而问道：“叫你去打听的事可打听清楚了？”阿四转头看向莫归，
竟莫名在爷的眉宇间看出了淡淡的失望。他知道这个时候不能再与爷开玩笑，认真回道：“打听到了，国公爷昨夜受命去东面阜阳县剿匪，已经开拔，估计一时半会不会回来。”去了东边。莫归用手指敲了敲桌面，看来那女人的确是在骗他，竟说他父亲会在北边出事，他真是疯了才会信他。看那几个孩子如此的信任他，就知道他多么擅长蛊惑人心了。那几个孩子以后不知道会有多失望。看着他点，别让祖母被他哄了，不管他之后跟祖母说了什么，叫祖母不要轻易相信。爷，老夫人好像很喜欢娄二奶奶，这样说会不会让老夫人难过呀？她好不容易找到一个能聊到一起去的晚辈。阿四犹豫道。莫归抿唇沉吟了片刻，那就报给我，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阿四嘴角一抽，也真是看得起他，他怎么可能知道老夫人那边的事情？摸了摸干瘪的荷包，阿四不由叹了口气，月容那几个丫头心甭提多黑，看来自己又要破财了。他正为荷包默哀之时，就见自家爷已经从座位上离开，大步朝外走去。这一杯茶都没喝完就又要走，阿四急道：“爷，您这是干什么去？”接阿旺。阿四眨了眨眼，差点把这个小家伙忘了。爷受伤后就把这小家伙交给七皇子照顾，现在是时候将小家伙接回来了。爷，等等我！想到去接阿旺，阿四整个人都来了精神，屁颠颠地跑下茶楼，骑着马跟莫归一起朝齐王府走去。目光斜斜地搭在了城墙上，虽然还是亮堂堂的，却带着倦意，叫人很想踏上回家的路。国公府的球会已散，今日这些贵族带了不少谈资归家，除了那场精彩的球赛和精彩绝艳的鄂公子，还有娄家主母许氏被小公爷泼了一脸茶水的事。好事不出门，坏事传千里，一时间娄家在京都圈子里也出了些小名。鄂君言是提前离的场，离开国公府后，他脸上明媚的笑容已经不在，眼里只剩下麻木。路过永乐楼，发现今日的永乐楼格外热闹。鄂君言身边的小厮催马过来，跟鄂君言解释道：“13爷，奴才听说今日有位姓娄的公子因为押了蓝队，赢了将近2万两，球会还没结束，他就在永乐楼大摆宴席，说今日永乐楼的开销全由他来买单。”说着，那小厮脸上泛起愁容，因为这个娄公子，季家那纨绔居然没有再来找您麻烦，咱们没能挑起与季家的矛盾，之后的计划怕是不好进行了。也不知道哪里来的搅局的二货，赢了银子就应该跑回家偷着乐，竟然这么张狂显摆，不要命了。如今北方士族的势力要强于南方士族，在景德帝心中也更为重要。但有些事物极必反，没有什么事是绝对的。季秋就是一个突破口。当圣上瞧见七皇子一党的人恃宠而骄，越发肆无忌惮，他就会开始不满，开始猜忌。可惜这苦肉计进展的并不顺利，他觉得好像有人故意将季秋的目光吸引到了那位娄公子的身上。鄂君言扬起脸朝永乐楼看去，离得这么远，他都能听到里面的嬉笑声和歌舞声。不用猜也知道，这位娄公子怕是要倒霉了。娄公子是娄家的人吗？难道是？想到一种可能，鄂君言眉头轻挑，嘴角勾出了一个令人头皮发麻的弧度，与他金贵的外表极不和谐。看来是有人惹那丫头生气了。小厮发现自家爷的心情好像莫名好了起来，不解地看了他2眼。13爷，咱们计划失败，回去后侯爷会很生气吧？他们的马已经走得够慢了，可终究要走回侯府的。有我在，你怕什么？鄂君言无所谓地夹了一下马腹，紧握缰绳朝前驰去。谁说失败了？我觉得后面的事只会越来越有趣呢。慕云舒帮孩子们彻底安顿好时，已经入了夜。娄鹤云也早将娄仙儿送了过来。娄仙儿当然不想来这边，虽然离娄府很近，但这里怎么会有在娄府舒服？可娄鹤云不能叫人知小仙儿的身份，只能劝着他留了下来。等将孩子们的房间安顿好后，娄鹤云把几个孩子招到了跟前。我也安排好了，先生，他们会教你们读书习字，还有音律绘画，你们要好好学，不要辜负了这么好的机会。几个孩子对读书非常的渴望，一起瞧了慕云舒一眼，然后恭恭敬敬朝娄鹤云说了一声是。第65章娄府的危机。娄鹤云先是满意点了点头，余光瞥见娄仙儿，才又郑重道：“你们几个都很好，很聪明，也很听话。我已经与母亲商量过了，若你们同意，我愿把你们养在我的名下。”这话让慕云舒很是意外，他没想到娄鹤云会愿意收养这些与他毫无血缘关系的孩子。记在名下不是说说那么简单，让几个孩子姓娄，那娄家的产业以后也会有他们一份，许氏怎么可能会同意？娄鹤云也知道认下几个孩子意味着什么，但现在的情况不能再拖下去了，他必须快些将希儿认回来。而且这几个孩子也都不错，既然慕云舒喜欢，认下他们也没什么大不了的。我已经派人去找过你们的家人，修明和修培的家人已经找到了，他们的爹娘都不在了，都是普通农户，没有什么不妥的地方。但修义，我始终查不到你们家里的情况，也不知你们是不是还有亲人在世。没有，
我们的亲人也都去了。修义紧张地回了一句，不知是怕娄鹤云继续找下去，还是怕娄鹤云因此而不要他们几个。娄鹤云看着修义那害怕被抛弃的样子，心里对这些孩子多了几分真心，揉了揉修义的头，点头道：既然这样，那就以1个月为限，若你们表现的都很好，几位先生也没有觉得你们有什么不妥的地方，那我就去县衙为你们更换户籍。是，我们一定不会让大人您和先生失望。想到可以留在慕云舒身边，几个孩子眼中满是期盼。这一刻，他们才对这里有了真正的归属感。看着孩子们开心的笑容，慕云舒暗暗垂下了长睫。就连他也无法确定1个月后娄家会是个什么情形，不过他离开的时候会想办法给孩子们选择去留的机会。小喜被打发去了庄子上，慕云舒便又从淑云院调来2个扫撒丫鬟来照顾几个孩子。做好一切后，他带着宝珠和翠玉离开了记明堂，甚至没有询问娄鹤云是否同行。刚从月亮门跨回娄府的院子，他们身后就响起了娄鹤云那忍着怒气的声音：这些日子你到底是怎么了？有什么事你与我说清楚便是，为何一直躲着我不说话？慕云舒闻声缓缓转过身，月光洒在他的脸色，泛着银白色光晕，让他整个人更显清丽。看到这样的慕云舒，娄鹤云的口气登时软了几分。可是我哪里做的不对？其实这样的话放在以往，娄鹤云是问不出口的，可他已经忍得太久，觉得自己再不问出口，就再难得到答案了。他之前把慕云舒的冷淡当成是欲擒故纵，可这纵也要有个限度。已经这么多天了，他对自己还是这般不理不睬，到底是想要做什么？慕云舒听到这话只觉好笑，曾经他好像也这般追在他身后，询问他为何对自己那么冷淡，可他的眼神那么冰冷，看着他时像是在看一个仇人。现在他不再纠缠他，他反而询问起他来了。夫君多虑了，我很好，没什么事要与夫君说。慕云舒平静的犹如10月的湖面，风都吹不出半点褶皱。这样的疏离让娄鹤云心生烦躁，他应该高兴的，这女人不再纠缠他，不正是他想要的吗？可不知道为什么，他总觉得自己好像丢掉了什么东西，很宝贵的东西。难道慕云舒的改变是因为鄂君言的出现？这女人不会以为他与鄂君言还有什么可能吧？那位众人追捧的公子哥之前都没有要他，现在又怎么可能喜欢他这个以为人妇的女人？娄鹤云很想将心中所想问出来，可想到鄂君言，他又忍住了。许是怕真的问出口，心里那点龌龊被慕云舒知晓，又或者怕问出来，结果不是他想听到的，再次输给那个男人。深深吸了口气，他脸色才恢复了些许平静。既然你没事了，那就不要再去庄子上了。慕云舒并没有打算再去庄子里，他的计划已经达成，当然没必要再去那边。娄鹤云见慕云舒没有拒绝，暗暗松了口气，继续道：今天的事情我已经问过希儿了，他是以为家里没有银子，所以才犯了错。你不要因为这件事对他有偏见，其实他很喜欢你的。说到这儿，他顿了顿，眉宇间攀上几分责备。这件事你也有责任，既然让孩子们进了娄府，就要尽心一些，吃的穿的不能太苛待，咱们府里又不差那点甜品点心，给他们养的那么小家子气，出去后怎能不丢人现眼？娄鹤云已经从娄希儿口中得知慕云舒从不给孩子们吃甜品点心，希儿最爱吃这些了，慕云舒这般约束确实苦了希儿。这时候慕云舒也开始明白潜意识的娄希儿为何会对他有那么大的怨气。娄希儿与许氏一样，都喜欢吃甜食糖果，这些东西会伤害到牙齿和身体，慕云舒害怕娄希儿会与许氏一般，所以才比较严格的控制他的饮食。可这样的苦心在娄希儿眼中却是苛待，也难怪他教他算学和药理知识，他会觉得这些东西只有商人才学，粗鄙又无用。他为他物色人品厚重的未婚夫婿，娄希儿却觉得他在害他，让他无法嫁入高门。原来这么小的时候，娄希儿就已经有了自己的想法，从一开始就排斥他，厌恶他为他做的一切。可尽管这样，他还能在他面前装的那般乖巧可爱，让他心甘情愿付出那么多年，真是难为他和他背后的那个人了。夫君觉得怎么好就怎么安排吧，我乏了，想回去休息了。吃糖果的危害他已经与孩子们都讲过，能不能抵挡住诱惑，就看他们自己了。慕云舒一句话都不想跟娄鹤云多说，潦草应付了一句，便回身朝淑云院的方向走去了。娄鹤云感觉自己一拳头打在了棉花上，心情更加烦躁了。他是在跟他商量，并不是在指责他。正想跟慕云舒一起去淑云院再说几句话，这时满福急匆匆从回廊里跑了过来，大喊道：爷，出事了！第66章经验。满福跑得很急，出了一头的汗，可见到娄鹤云后，他连擦汗都顾不得了，急急喊了一声。娄鹤云听到出事这2个字，心就咯噔一下，瞪着满福道：什么事？满福见二爷发怒，吓得缩了缩脖子，忙道：是三爷，他在永乐楼吃酒，喝多后不知怎的竟与秋衙内打起来了。娄鹤云只觉耳朵发出一阵嗡鸣，让他头都痛了起来。稳了稳心神，他才拧着眉头道：严重吗？人在哪儿？
人还好，但永乐楼说是毁了不少值钱的物件，怕是要赔不少银子。三爷在国公府赢的银子都不够赔的，好像还要补1万两出去。多少？娄鹤云耳朵的嗡鸣声更加剧烈，简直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那个数目。满福伸出一根手指，怯怯地道了一句1万两。娄鹤云死死地捏住了那根手指，沉着脸道：带我去见他。舒云院也得到了这个消息，这时翠玉这才知道慕云舒的目的。听闻娄凤鸣挨了一顿打，还要赔给永乐楼1万两银子，翠玉脸上都笑出了一对酒液来。小姐，这下好了，总算有人能治一治三爷，叫他一直花您银子，还总叫夫人二爷来罚您。慕云舒淡淡一笑，他的目的可不只是让娄凤鸣挨这顿打。娄凤鸣被许氏宠坏了，无法无天的他前世因为杀了人，差点吃了人命官司，是许氏用银子买通了刑部的人，又逼着罗三替娄凤鸣认了罪，这才救回了娄凤鸣一命。前世与娄凤鸣结仇的人家没有那么大的权势，只能看娄凤鸣逍遥法外。这一世他帮娄凤鸣换一个仇家，结局会不会不一样？次日，刚刚用过早膳的慕云舒就收到了翠玉的消息，听说娄凤鸣的手骨被折断了，估计要在家里养上许多日。娄鹤云亲自去了永乐楼，永乐楼掌柜才通融了一些，给娄家1个月的时间筹银子。听说娄鹤云连夜当了很多东西，也不知道筹了多少。宝珠递过来一方帕子帮慕云舒净手，皱眉道：奴婢还打听到一件事，今儿一早大奶奶院子里的风和拿着一个匣子跑去了清河园，估计把自己的私房拿出来贴补了娄家，让二爷去还债。慕云舒听后一点也不意外，看来楚曼娘跟娄鹤云确实是有些真情的。宝珠见慕云舒不语，以为他没听出话里的不妥，继续道：小姐，这大少奶奶真是奇怪，如果想帮娄家，应该把银子送到夫人那里，怎么送给了二爷？翠玉也发现这大少奶奶有些没有边界感，但她还没想到两人会是那种关系，便啐道：天天标榜自己出身书香门第，那些礼都守到狗肚子里去了，即便不送给夫人，咱们小姐也在，她竟叫丫鬟巴巴找上二爷，真不知她怎么想的。慕云舒并不在乎这些事，楚曼娘想要贴补娄鹤云，那便让她贴补去吧，看看这个无底洞她和娄鹤云能不能补上。她在乎的是其他的事。看着翠玉花一样的脸颊，慕云舒问道：翠玉，我记得你老子娘早为你定了亲事，空了你把他们叫来，我与他们商量一下。听慕云舒要送自己出门，翠玉一下子就慌乱起来。小姐，可是奴婢伺候的不周到。奴婢知道自己性子急，以后会克制的，您别赶奴婢走好不好？宝珠也急了，她跟翠玉一起服侍小姐这么多年，怎么舍得翠玉离开？急忙看向慕云舒问道：小姐，好好的，您怎地突然提起这件事？慕云舒垂了垂眸，虽然利用娄凤鸣之事让娄家和季家结下了梁子，季家父子应该不会再来娄府做客，可翠玉不成亲，他还是有些不踏实。我不是要赶翠玉离开，她成了亲，若是愿意，挽了头发依旧可以留在我身边。你们年纪也不小了，总是要考虑这些的。知道慕云舒不是赶他走，翠玉心中稍安，脸上泛起了一丝红晕，也不急一时。想到小姐有与二爷和离的打算，翠玉就更不能选择在这个时候离开去成亲。慕云舒知道翠玉面皮薄，也没再与他说这件事，想着回头叫罗三将翠玉爹娘找来便是。吃过早饭后，他打算出门去铺子里看看。海棠院的吴妈妈急急跑了过来，见到慕云舒，吴妈妈先是愣了愣，眼里都是惊讶。近2个月未见，二奶奶竟然完全变了模样，她差点没能将人认出来。她忽然想起那年慕云舒进门时也是这般标致，后来怎么就变成那个样子了？翠玉见吴妈妈站在那里发呆，有些不耐烦地问：妈妈过来可是有事？吴妈妈这才缓过神：哦，是有事，夫人请二奶奶过去一趟。听许氏派人来请，宝珠、翠玉立即有一种不祥的预感。他们想找个借口帮慕云舒搪塞过去，但慕云舒已经站起了身，裙裾轻轻荡起，如池塘里最美的荷叶，就那样淡然地移出了吴妈妈的视线。吴妈妈在心里惊叹了几句天爷，这才小步跟上。惊讶的不止吴妈妈一人，慕云舒所到之处，无不让那些丫鬟婆子侧目。吴妈妈看着那些睁大眼睛看着慕云舒的下人，转身瞪着他们骂道：都中了邪不成？收回你们的眼珠子，快给我干活去！等一行人转到廊下，与2个走出来的男子碰了个正着。二嫂。娄觉唇瓣轻轻张合，整个人愣在那里，甚至忘记了退避。宝珠和翠玉看到四爷这傻气的样子，不由抿嘴偷笑。对于娄四爷，他们是不反感的，可惜这样一个惊红的少年却出生在这样一户人家。少年眉眼中无时无刻透着温暖，看到他，慕云舒的眼眉也柔软了下来。阿觉，要去书院吗？被二嫂换了名字，娄觉耳根微红，费力地将目光收了回来。他点了点头，这就去了。二嫂，身子无恙吧？第67章敲诈。少年的话是慕云舒回府后听到的第一句关心，他心中像是照进了一缕阳光。我没事，之前是病了，
现在养的差不多了。听了这话，娄觉的心像是被什么揪了一下，有些疼痛。原来二嫂是病了才会变成那个样子，他竟连这也看不出来。慕云舒并不知娄觉低垂着头在想什么，但这样干净的少年，他不想让他在娄家这个漩涡里挣扎。阿觉今年16岁了吧？娄觉一怔，不知慕云舒为何突然问起他年龄，蓦地紧张起来。过年就17了。慕云舒颔首，我前几日给陇西白鹿山学院去了信，说了你的情况，山长先生觉得你不错，同意让你随他读书，你可愿意去？少年的心被扭得更厉害了，让他去陇西，离开京都，离开他吗？那他还有机会再看到他吗？娄觉心中泛起了犹豫，他该走的，注定得不到的东西，他在挣扎什么？可是他真的舍不得啊。永仓知道这机会有多难得，别人想跟白鹿山山长读书，还要挖门盗洞的找关系，没想到二奶奶竟然帮四爷搞定了。他忙走上来说道：多谢二少奶奶了，我家四爷愿意的。能将娄觉送走，慕云舒也放了心，朝永仓点头道：那这段日子，你帮你家爷整理一下东西，过了中秋就启程吧。是，小的知道了。永仓应道。安顿了几句后，慕云舒便跨进了海棠院。永仓看着自家爷，有些魂不守舍，长长叹了口气：爷，二爷已经回来了，你再留下去，被二爷看穿心思怎么办？娄觉的目光暗了暗，想要回头，却没有勇气。可二哥没有善待他，好不好？他们也是夫妻，二奶奶对二爷那么好，他们不可能和离的。您还是快点歇了这份心思，去白鹿山读书吧。永仓没有说，就算二奶奶与二爷和离，四爷也不可能与二奶奶有结果。若真是那样，世人不知道要怎么唾弃他们。而且四爷比二奶奶小3岁呢，他看得真切，二奶奶只拿四爷当弟弟。离开很好，时间一久，再难忘记的事情也会被渐渐遗忘的。慕云舒不知他离开后，少年仍然怔怔地站在槐树下，他只知道小厅里还有一群麻烦在等着他，只能打起12分的心思应对。一进门，慕云舒便瞧见那紫檀木的雕花屏风不见了，四处扫了一圈，屋子里的摆设竟少了大半。不用想也知道，定是为了娄凤鸣的事情被拿去补窟窿了。小厅里，娄家女眷几乎都在，连娄燕婉也回来了，正依偎在许氏身边抹眼泪。慕云舒走近了才瞧见，娄燕婉的脸颊竟肿了一半，额头也是青的。见慕云舒走过来，娄燕婉撕扯着手里的帕子，咬牙斥责道：别人不知道的，还以为咱们娄家娶了尊金菩萨，养了那么久的病，回来后竟然还不知道来给婆母请安，可真是好大的架子。慕云舒听到这话也不恼，浅笑看向坐在许氏一旁的楚曼娘：大姐也不能这么说大嫂，毕竟大嫂也不想生病的，虽然5年都没有在母亲跟前伺候，但大嫂如此孝顺，以后定会担起这个责任的，是不是大嫂？娄燕婉和楚曼娘闻言都是一怔，尴尬的都不知道该如何去接慕云舒的话。怎么说，慕云舒还在许氏身边伺候了多年，但楚曼娘却很少出现在许氏面前。娄燕婉生怕楚曼娘会多心，忙解释道：曼娘，我可不是在说你。她气闷地瞪向慕云舒：曼娘和你能一样吗？她在庵里为大哥祈福，吃了这么多年的苦，哪像你在家里吃香喝辣的。既然如此，那我今日便搬去咸阳庵吧。慕云舒不愿搭理这些人，淡淡回身对宝珠和翠玉招呼道：正好东西都没有收拾，直接拉走就是。许氏一听这话就急了：贺云在家，媳妇去庵里，算是怎么回事？而且家里一摊子事儿要处理，慕云舒走了银子怎么办？都这个时候了，还挤兑慕云舒干嘛？他怨怪地看了女儿一眼，这才急急地道：走什么走？你大姐姐跟你开玩笑，你当什么真？他给吴妈妈递了个眼神，吴妈妈会意，忙上去扶着慕云舒坐到了一旁的木椅上。许氏又说：我知你身子不舒服，请安什么的免就免了吧，母亲叫你来是有件事想与你商议。慕云舒整理着手腕上的披帛，没有应声。许氏越发讪讪，忍下火气继续道：凤鸣的事想必你也知道了，他那几个狐朋与纪大人的公子不知怎地起了冲突，他为了劝和，搅入其中，不小心损坏了永乐楼的一些摆件。我记得你与永乐楼掌柜相熟，你去说说，这事又不是什么大事，不如就算了吧。慕云舒知道许氏定是为了娄凤鸣之事叫他过来，只是没想到许氏的脸皮如此之厚，1万两的账他说是小事，叫人就这么算了，以为是人家爹娘不成。母亲，我跟永乐楼掌柜只是点头之交，三爷日日在永乐楼交朋会友，要说熟悉，他应比我更熟，他都不能让永乐楼掌柜平了账，儿媳又有何能力去做这件事？许氏拧起眉头，脸上的不悦有些掩饰不住。他记得凤鸣之前在永乐楼与人发生过口角，是慕云舒过去赔罪解决了那件事，凤鸣还嫌他丢他的脸来着，怎么现在又不行了？早知道他这般没用，娶进门来做什么？求不到人，那就拿银子吧，你三弟伤得不轻，也要补药养着。你等会儿先去永乐楼把那1万两送过去，再拿1万两送到我这里来，给你三弟买些补品。
许氏说的理所当然，好像2万两就是2个铜板一样。翠玉气急了，娄三爷惹的麻烦，凭什么叫他家小姐出银子摆平？这事儿不用我家小姐出面，夫人把银子交给奴婢，奴婢为您跑一趟就是。第68章明抢。许氏气结，他让慕云舒去永乐楼，就是让慕云舒拿银子，这丫鬟怎么管他要起银子来？我这里哪有银子？这家一直是你管着，家里出了事，当然要从你那里拿银子。许氏恼道。翠玉想为慕云舒辩驳几句，慕云舒朝他摇了摇头，他不想让翠玉再为了他招许氏的记恨，若非如此，前世他也不会被许氏送上季家父子的床。儿媳已经将账册交给了夫君，母亲非让儿媳去办，那儿媳找夫君去要吧。说罢，慕云舒平静起身，缓步就朝门外走去。你给我站住！许氏急了，这慕云舒从前最怕给儿子添麻烦，现在怎么事事都丢给儿子？贺云已经那么忙了，你还找他添堵，你还有没有心？许氏是真的气了，用手指点着慕云舒时，只觉得眼前都是黑的。楚曼娘和娄燕婉见状，忙冲上前将许氏扶住，焦急地唤着：“母亲，母亲，您没事吧？”楚曼娘给许氏倒了杯茶，许氏喝下后，这才舒服了一些，但还是觉得嘴里发苦，胸腔里憋着口闷气，让她喘不上气来。楚曼娘一边帮许氏顺着后背，一边悠悠叹了口气：“弟妹，咱们是一家人，有什么事好好商量不好吗？我知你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事，难免有些慌，但也不能动不动就去找贺云，他撑着这个家已经够烦的了。我们若是能把他解决，就别去打扰他了。”曼娘说的没错。娄燕婉附和了一句，然后让吴妈妈把一旁的木匣子拿去交给了慕云舒。家人出事，自是要一起分担。曼娘他们已经都拿了银子出来，你也该拿一份。等会儿我把我们筹的银子交给你，也不求你如何，补上余下的便是。慕云舒将木匣子打开一看，里面只躺着薄薄几张100两银票，加起来还不足1000两。他们叫他补的银子，不知是这盒子里的多少倍。许氏等人是吃定慕云舒面皮薄，不好意思推脱，却不想慕云舒早就不是从前的那个他了。他将木匣子里的银票拿出来，过了一下数目，疑惑道：“大家一共筹了800两，平均算下来，每一房不足200两。”许氏脸色一僵：“这怎么能平均？你大姐已经嫁人，凤鸣还没有差事，他们哪里有银子？你做嫂嫂的，多拿一些又如何？那大嫂拿了多少？”慕云舒看着楚曼娘，好奇道：“你大嫂怎么能与你一样？”许氏简直要被慕云舒气死，他让儿子娶一个商户女进门是为了什么？不就是为了他能拿出点银子？现在这点事都指望不上他，他还能指望他做什么？母亲，你与他这个无知蠢妇说这些做什么？娄燕婉拽着许氏的袖子，朝他挤着眼睛。三弟得罪的可不光是永乐楼，还有季家，他们得拿出些诚意给季家，才能平息季衙内的怒火。娄家要是不能跟季家和解，他夫君可就不让他回蔡府了。穆氏管着咱们娄府的账，不知从中捞了多少好处。母亲，您跟他废什么话？叫人去他院子里搜就是了。都这个时候了，还讲什么道理？慕云舒嫁到娄府来，她的东西不就是娄府的？娄燕婉给迎春几个大丫鬟使了眼色，淑云院库房的钥匙就在这2个丫鬟身上，你们把钥匙搜出来，带上几个婆子去淑云院开库房，现在就去。瞧几个粗壮的丫鬟朝他们走来，翠玉气的嘴唇都发紫了。淑云院的东西都是我们小姐的嫁妆，你们凭什么抢我家小姐的嫁妆？娄燕婉翻了一个白眼，从罗汉榻上站了起来。嫁妆？她一个商户女能有什么好嫁妆？迎春，你还愣着干嘛？给我搜，私藏了银子，对家人见死不救，传出去没脸的也是他。许氏觉得大女儿说的在理儿，也跟着道：“对，我仨儿都躺在床上了，他还能抱着银子坐视不管，这事说出去也是这恶妇没理。去，把他库里的东西都搬出来，我要看看他到底藏了娄家多少好东西。”婆子们听夫人都这么说了，不敢不听，冲过来就朝翠和宝珠的身上摸去。翠玉和宝珠想要挣扎，奈何海棠院的下人实在太多了，放开他们！眼瞧2个丫鬟被欺辱，慕云舒厉喝了一声，目光如同利刃般的扫视着每一个人，若眼神能伤人，所过之处已经一片血迹。咚的一声响，门也被人大力推开，去而复返的娄觉冲到慕云舒身前，对那些丫鬟婆子怒道：“你们要对二嫂做什么？动用私刑不成？”慕云舒没想到娄觉会回来，这少年应该是不放心他，所以一直站在外头听着。看着少年单薄修长的背影，慕云舒眼中的怒火终于得到了控制。他冷冷看向许氏和娄燕婉，道：“想搬淑云院的东西可以，只要你们能承担得了后果。”娄燕婉嗤笑出声：“后果？什么后果？”慕云舒一个商户女，娘家还在10万8千里的陇西，他们就算欺负了她，又能如何？去衙门告婆家吗？七告夫可是要受20几杖，他巴不得慕云舒去衙门，大不了他给衙门塞些银子，叫他们打重一些，最好把慕云舒打残。那时候慕云舒躺在床上不能自理，不就任由他们摆布了？
娄燕婉阴狠地看了慕云舒一眼，对迎春等人吩咐道：“别听他的，娄府里的每一样东西都是娄家的，我倒要看看拿回我们娄家的东西能有什么后果。”娄觉眼里的温和瞬间褪尽，咬着牙关一把将娄燕婉拉住：“大姐姐，你够了，不要欺人太甚。”娄燕婉没想到拦着她的居然是自己的庶弟，气得一巴掌打了过去。娄觉白皙的脸上瞬间多出了2道血痕：“你这白眼狼，居然帮外人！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姓什么？”慕云舒目光一沉，抓住娄燕婉的手，反手给了娄燕婉一巴掌：“既然你都说我是个外人，那外人的东西你们有什么资格碰？”娄燕婉完全没想到慕云舒会回手，她的脸已经肿了一边，被慕云舒打的这一边也开始灼烧起来。第69章一环套一环。慕云舒从怀里拿出了一张当票，一点点在众人面前展开：“我再说一遍，谁若敢动舒云院的东西，后果你们自己承担。”许是看不清那当票上写的字，让娄燕婉扶他上前了一步。待看到聚宝斋3个字后，许氏的眉头紧紧地皱了起来。“聚宝斋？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慕云舒收回当票，淡道：“我已将我的嫁妆抵押给了聚宝斋，与聚宝斋的掌柜谈了一门生意。”“生意？”许氏狐疑：“你不是说那些药铺今年都赔了银子，你与聚宝斋掌柜有什么生意好谈？”“正是药铺赔了银子，儿媳才要想办法寻找赚银子的门路。”听说有赚银子的门路，许氏几人瞬间来了兴致，急问道：“什么门路？”慕云舒有些不情愿地抿了抿嘴。许氏见状催促道：“我再问你话，你倒是快说。”慕云舒无法推脱，只能道：“是东珠，我认识聚宝斋的掌柜，在他那里得知最近的东珠生意很好做，便跟他押了嫁妆，准备入股随他一起做这珍珠生意。我把嫁妆单子拿给了他，他给了我3000两现银，本打算用作最近的周转，可这银子却被三爷给抢去了。你们若是不信，可以问问三弟，他押住的3000两银子是从哪里来的。”说到这儿，慕云舒忍着怒意从翠玉那里将库房钥匙拿了过来，然后扔到了许氏面前：“你们应该知道聚宝斋什么来头，我的那些嫁妆已经押给了聚宝斋，你们想拿，等聚宝斋的掌柜带人来娄府提东西，你们自己与他解释吧。”许氏听到聚宝斋3个字，脸都白了。他怎么可能不知道聚宝斋什么来路？那是京都最大的当铺，听闻背后势力盘根错节，京都的儿歌都有唱，黑3行白3行都不如镇西街的聚宝行，得罪一个季家就已经够麻烦了，他们怎能再招惹不知背后东家是谁的聚宝斋？可没有银子，永乐楼的窟窿又该怎么补上？许氏真的是头疼不已。宝珠挣脱了几个婆子的桎梏，委屈地走到慕云舒身边，哽咽道：“我们小姐的银子都被三爷抢走了，你们还想怎么样？你们去抢吧，把东西都抢过来，等聚宝斋的人来拿不到东西，把咱们都送进衙门也好，等这件事闹得人尽皆知，也叫大家都来评评理。我们家小姐把嫁妆都押出去补贴府里，到底还欠你们娄家什么？”翠玉一边说，一边上前扶住慕云舒往厅外走去：“小姐，我们走，与这些人没什么好说的。”虽然不想就这么放慕云舒离开，可许氏等人半天也没想到从他身上再挤出一点银子的办法。娄觉捏了捏袖子里的拳，看了厅里的众人一眼，对许氏道：“母亲，您不该这么对二嫂，娄家有今日，多亏了二嫂打理，要不是二嫂，我们……你给我住口！”许氏不想听这个，他愤怒地瞪着娄觉道：“她嫁到娄家就是娄家妇，为娄家做事是她应该的。还有，娄家有今日，是我儿争气，与她一个妇人何干？我把你当成亲子教养，你就这般忤逆我，你简直狼心狗肺，当做亲子。”娄觉扯出一丝苦笑，若不是4年前二嫂嫁进来，12岁的他估计早冻死在无人问津的深冬中了。为什么他要与这样的一群人流着同样的血？既然嫡母觉得可以靠二哥那点微薄的俸禄撑起这个家，那他就静静看着，看看娄家最后会沦落到什么地步。就算跟娄家人一起跌入地狱，他也不怕，这是娄家欠二嫂的。不再言语，娄觉转身离开了小厅。没能从慕云舒手中拿到银子，许氏简直要气晕过去。娄燕婉急道：“母亲，慕氏的话可信吗？他真的把嫁妆都当了？”许氏也怀疑，可他没勇气去赌，万一是真的，他们不是把聚宝斋也得罪上了？揉着太阳穴，许氏看向娄燕婉道：“算了，先不跟他计较。那女人之前不是给了你一间首饰铺子，你还没去见母夫人吧？先将那铺子拿出来吧，你三弟的事情更要紧。”娄燕婉听许氏把主意竟打到了他身上，急得脸都扭曲了几分。母亲，这怎么能行？过2日补府办宴，我就能拿着那铺子帮二弟谋一份好差了。这临门一脚的事儿怎能退缩？因为马球会和娄凤鸣的事，蔡义德觉得被娄燕婉给连累了，昨夜狠狠打了他一顿。娄燕婉这次来，本是想从慕云舒身上捞些银子回去，轰轰夫君和婆母，没想到钱没要到，险些还赔一点出去。不过想到慕云舒说的那东珠生意，娄燕婉心思又活络起来。母亲，若慕云舒说的是真的，
那东珠生意真能赚到钱，不若咱们也投一些进去。许氏为难道：“咱们怎么懂这个？赔了该怎么办？”娄燕婉忙道：“您怕什么？不是有我吗？我这就去打听打听这件事。要是真像慕云叔所说的能赚到钱，那咱们不就有银子了？”心里有了盘算，娄燕婉也不再多留，起身就跟许氏告了辞。见娄燕婉离开后，一直躲在后面的娄晴紧紧皱了皱眉。他已经隐约觉得，自从二嫂不再管家，娄府的日子一天不如一天了。怕许氏从慕云叔那里要不到银子，又把主意打到他们头上。娄晴走到许氏身边，试探道：“母亲，咱们是不是有些急了？二嫂就算拿不出银子，她与镇国公老夫人交好，也许可以让老夫人帮忙从中调解。咱们这么逼她，她生气了怎么办？”小妹，你怎么如此天真？还不待许氏开口，楚曼娘便叹着气朝娄晴摇了摇头：“你不懂，弟妹是什么出身？老夫人怎么可能真的喜欢她？不过是招过来逗个趣儿罢了。若老夫人真的喜欢弟妹，马球会上就不会让咱们娄家那般没脸了。”说这话时，楚曼娘暗暗捏了捏拳，她已经猜想到慕云舒是想靠着东珠翻身，再次引起贺云和娄家人的重视。若这一次娄家靠慕云舒翻身，那样他在娄家就会越来越没有地位了。对娄府和娄贺云来说，最重要的人只能是他。第70章见风使舵。楚曼娘按下心中的烦乱，笑着看向许氏：“母亲莫急，钱的事再让我想想办法。我还有几间嫁妆铺子，之前没有心思去打理。咱们现在需要银子，我可以寻我堂叔帮忙，看看有什么能快些进项的买卖。”见楚曼娘应承帮忙筹银子，许氏感动得热泪盈眶，拉着楚曼娘的手一阵夸赞：“曼娘，还好有你，还好有你，你比那穆氏真是不知要强多少。”此时慕云舒已经回到了淑云院，将压好的香点燃，垂眸沉思了一会儿，然后将宝珠和翠玉招了过来：“宝珠，你与聚宝斋的马掌柜说一声，明日就来抬东西吧。这些年在外奔走，总算积累了一些人脉，马掌柜愿意陪他做局，他也不会亏待这些帮过他的人。”宝珠知道小姐已经开始在为和离做打算了，本来知道希儿是二爷的私生子后，他就已经十分失望了，又想到马球会上二爷对小姐的态度，他就彻底的死了心。即便小姐和离后的路会很艰难，他也不想让小姐在这里受委屈，点头应道：“是，奴婢这就去传信。”宝珠走后，翠玉一脸不解地看着慕云舒问道：“小姐，为何要把东珠的事告诉夫人他们？最近东珠的生意确实好做，让夫人和大姑奶奶知晓，也跟着一起投银子，岂不是便宜了他们？”慕云舒拿起一卷书，不以为意地笑了笑：“乌儿怎么钓鱼？别担心了，我会让他们占到便宜吗？”翠玉回忆了这段时间发生的事，娄家好像确实明面上占便宜，但暗地里吃了大亏，就是不知道这一次小姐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不过不管是什么，她都相信小姐，静静看着就好。第二日，聚宝斋果然来人了。站在垂花门处的许氏等人见聚宝斋的掌柜指挥伙计把淑云院的东西一件一件往外搬，心都在滴血。这可都是他们娄府的东西，慕云舒他怎么敢把嫁妆都败出去？要是东珠的生意赔了，看他不让贺云休掉这蠢妇。但娄燕婉看的心情越发兴奋起来，这些年他享用着慕云舒提供的好处，眼睛还没有瞎掉。慕云舒别的不行，但还是有些赚钱的本事的。昨日他连夜派人去打听过了，这段时间确实有人在高价收购东珠，市场上的东珠已经供不应求，现在也就12行几大巨头有本事弄到货。如果他能搭上这聚宝斋的路子，定能跟着狠赚一笔。婆母还不带把他像财神一样的供起来。等聚宝斋的人离开，娄燕婉一改往日的态度，捏着帕子进了淑云院。瞧见慕云舒坐在窗边看书，他笑盈盈走过去，坐到了慕云舒的身边：“弟妹，读书呢？瞧瞧，病好了后人都精神了，怪不得你姐夫夸你出挑。”慕云舒厌恶地皱了下眉头：“姐夫夸赞弟妹，娄燕婉这种话也能说得出口？而且被蔡义德那种人夸赞，实在是一件令人作呕的事。”慕云舒没有正眼去瞧娄燕婉，只淡道：“大姐无事不登三宝殿，来我这里可是有事。”娄燕婉尴尬地笑了两声：“弟妹快人快语，我就喜欢你这性子。”他又奉承了慕云舒一句，然后将身子凑近了慕云舒几分，低声道：“弟妹，我来是想问问你说的那东珠买卖。”慕云舒浅浅勾了下唇角，却没有搭话，就等着娄燕婉继续开口。慕云舒这样冷淡的样子，反而让娄燕婉更加心急。挣钱的买卖，谁愿意分别人一杯羹？弟妹，你也知道我在婆家的处境，大姐姐之前对你有些急，还不是怕你会像我一样不受婆家重视。你别跟大姐置气。娄燕婉口气极尽讨好，甚至带着些小心翼翼：“云舒，你就别再跟大姐藏着掖着了，你看这样好不好？要是你带着大姐去做这东珠的买卖，回头大姐一定在贺云面前好好夸赞你。你做这些事，不就是想让贺云开心吗？咱们是一家人，帮了我，也算是帮了贺云，不是？”听了这话，慕云舒那冷淡的脸上总算有了些变化。他缓缓皱起愁眉，轻轻叹了口气：“又有什么用吗？不管我做什么，他都始终不会多看我一眼的。”
娄燕婉见搬出弟弟来果然有效，心情顿时好了起来，再接再厉道：这你就不知道了，我那弟弟天生在感情上有些愚钝，不过他最听我这个姐姐的话，回头我说他几句，他定会听我的。说到这儿，他叹了口气，不过现在家里事太多，总要把这些麻烦都解决掉，贺云的心才能清静。你带着我一起，咱们成本多了，赚的银子也多了，到时候一起帮贺云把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摆平，不是很好吗？他说的口都有些干了，可见慕云舒还是不肯松口，急道：我的好弟妹，你还在犹豫什么？要不这样，你看好不好？以后有什么宴会，我都带着你一起去，让你长长见识，等你开了眼界，贺云自然会更加喜欢你了。会吗？慕云舒眼神终于有了变化，满眼期盼地看向了娄燕婉。娄燕婉终于找到说服慕云舒的办法，心中也十分高兴，连连点头道：当然，你现在样貌变漂亮了，缺少的唯有眼界，等我帮你提升了眼界，贺云的眼睛就没办法从你身上离开了。听着娄燕婉打趣的话，慕云舒脸色微红，含羞带怯的点了点头。也不是我不想告诉大姐，只是这个消息实在没几个人知道，莫不是那聚宝斋的掌柜是我父亲的至交，我也不会得到这个消息。娄燕婉一听这话，更加来了精神，知道的人越少，那赚银子的可能就越大，这道理她还是懂的。你放心，大姐姐嘴严着呢，你告诉我，我绝不会再跟别人说。娄燕婉保证道。慕云舒这才将手中的书放到一旁，对娄燕婉低声道：那明日大姐姐就随我去雅苑一趟，我带你去见马掌柜。听到有机会入股，娄燕婉高兴的差点笑出声来。好，明日我一早就来，那你等着我。第71章女子无才。慕云舒抿唇笑了笑，既然答应大姐姐了，我就不会食言而肥。又聊了一会儿，娄燕婉才满意的去了。翠玉瞧着娄燕婉那贪婪的样子，忍不住在后面轻轻啐了一口。什么东西，真是有便宜的地方就少不了这大姑奶奶，能生出这么几个极品，夫人也真是厉害。听翠玉吐槽，慕云舒不禁莞尔，咱们该庆幸她贪婪，正因为娄燕婉贪婪，她才能很顺利的让她掉入自己的陷阱。就像娄凤鸣一样，若不是娄凤鸣冲动爱显摆，怎么会在永乐楼出事呢？这些计划看似凑巧，实际是因为慕云舒对娄家人看得太透彻了，即便此计不成，他也会布下其他陷阱，等着他们跳下去。这一日倒是出奇的平静，过了晌午，慕云舒去记明堂看了看孩子们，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发生。问了一下孩子们上午学的学问，慕云舒还算是满意。娄鹤云请的先生虽然不是有名的大儒，但也是德才兼备的学者，对孩子们都颇为上心。只是娄仙儿不明白他为何也要跟着修一几个读书习字，有些不情愿地对慕云舒道：先生，我能不能只跟楚先生学古琴和女工？这些才是女孩子应该学的。其实这两样他也不想学，但起码跟在娘亲身边轻松一些，娘亲是不舍得他吃苦的。小千宁不赞同的摇了摇头：不对，希儿，没有什么只能是女子应该学的。先生说过，读书能明理，才能变得更聪明，我们也要变得更聪明才行。要那么聪明做什么？娄希儿不服气的撅了撅嘴：我知道有一句话叫女子无才便是德，读那么多书根本没用。千宁皱了皱小眉头，反驳道：你说的不对，是女子无才便是德。先生说过，这句话的意思是，女子若是没有才华，能明辨是非也是她的德性，所以要多读书，多读书才能明辨是非。娄希儿说不过千宁，急得直咬牙，见希儿又在他面前出风头，伸出手朝千宁的脖子上掐了过去，瞬间把小千宁的脖子划出一道血痕。慕云舒见状，急忙拉住了娄希儿的手腕，将她扯到了一旁。修义几个也着急，凑了过来，紧张地看向千宁的脖子，没有一人注意到娄希儿。娄希儿简直都要气死了，回头间正瞧见月亮门处荡起一片湖蓝色衣摆，他转了转圆圆的眼珠，咬着唇瓣，一屁股跌坐在了地上。慕云舒几人再回头时，就见娄希儿坐在地上呜呜地哭了起来。而那走进院子里的人看见这一幕后，脸色立即黑了下来。慕云舒，你在做什么？娄鹤云三两步冲了过来，将怀里的点心包裹放到一旁，然后将娄希儿从地上扶了起来。他才这么小，你就动手打他，你怎么能如此偏心？娄鹤云真的很生气，希儿之前做的确实有不对的地方，可他都已经跟慕云舒解释过了，他怎么可以揪着那些事不放，这样对待孩子？若不是亲眼所见，他真的不敢相信慕云舒这样心狠。不知在他看不见的地方，慕云舒又是怎么对待希儿的？修义刚刚看得真切，先生只是把希儿拉开，并没有用力，是希儿自己坐到地上去的。他皱起小小眉头，对娄鹤云解释道：大人，先生没有打希儿，是希儿不小心跌坐到地上去的。娄鹤云知道这几个孩子与慕云舒的关系都很好，当然会向着他说话，冷道：小小年纪就帮大人扯谎，这是德行问题，以后不管书读成什么样，都不会有大作为。孩子还这么小，娄鹤云就给他扣上德行不好的帽子，慕云舒怎能愿意？他刚想替修义解释，就听修义不急不躁地回答道：若明知道大人是错的，却不出言提醒，
这更加不是君子所为。大人，有时候眼见未必如实，你不要被一叶障目。修义小小年纪竟能说出这样的话，着实让娄鹤云很惊讶。可事实摆在眼前，修义就是再能说，在他心里也是巧言善辩。不过想到对方还是个孩子，娄鹤云也懒得与他计较，只不悦地扫了慕云舒一眼。你若如此不公，以后就不必再来这边看孩子，省得让他们以你生了嫌隙。夫君觉得怎样是公平？只护着你喜欢的才是对的吗？慕云舒丝毫没有退让地道。就算再小心，娄鹤云以及娄家人对希儿的偏宠也遮掩不住。被慕云舒这样说出来，娄鹤云因心慌而变得恼羞成怒。你胡说什么？我只是就事论事。就在这个时候，院子里响起了一阵呵呵的笑声。娄鹤云转头，正见一位白发老者笑盈盈走了过来。岑先生。娄鹤云有些惊讶，岑夫子的课应在上午就结束了，他为何还会在这儿？这岑夫子就是娄鹤云请的2位夫子之一，在钱塘教了半辈子书，晚年被儿子接到京都养老，在家里闲不住，便被他请到了记明堂来。他本不该过来后院的，但在前面听到2个女娃娃争执，就忍不住驻足听了一会儿。见娄大人夫妇起了争执，他这才走了过来。孩子们还有许多疑惑未解，老夫便多留一会儿。岑夫子解释了一句，然后垂下头去看娄鹤云身后的娄仙儿。小娃娃，你自己跟娄大人说，刚刚到底怎么回事？你要是说不清楚，夫子帮你说也好，正好老夫在前头花园散步，是时候都瞧见了。得知岑夫子看见了事情的经过，娄仙儿的脸疼得红了起来。他把这多事的老头在心里骂了千百遍，最后不情不愿地低声道：是我不小心跌倒了，跟先生没关系。娄鹤云整个人都愣住了，竟然是希儿自己跌倒的。可刚刚他为何不解释？他刚刚望着他时的表情为何那么委屈？岑夫子似乎看出了娄鹤云的疑问，笑着道：几个孩子诚实可爱，真是难得。老夫刚刚还听到了2个小娇娃在辩论，娄大人可想知道他们在讨论什么？第72章被人偏爱。窦大个人还辩论，娄鹤云根本不相信，但岑夫子的面子不能驳，他还是恭敬地问道：请夫子赐教。不敢当，不敢当。岑夫子摆摆手，侧身做了个请的手势。大人要不与老夫到前厅喝杯粗茶，是老夫从钱塘带来的龙井。娄鹤云也想问问几个孩子的资质，点头应了。临走前将带来的糕点递到孩子们面前，拿去分了吧。他以为孩子们看到糖果点心都会很开心，会着急的上来分抢，不料孩子们竟规矩的站在原地没有动，好像那糖果对他们来说一点吸引力都没有。只有希儿巴巴的看着糖果，眼神发光。娄鹤云不解的看向修义几个，又将怀里的点心往外送了送，修义几个却一起退后了一步。千宁仰着白嫩嫩的脸，认真的看向娄鹤云：大人，我们今日已经吃过点心了，是先生亲手为我们做的，不能再吃了。先生说过，吃多了糖果点心会对牙齿不好，会牙齿痛。他下意识看了娄希儿一眼，但想了想，还是没有提希儿牙疼的事。希儿不高兴地瞪了千宁一眼，娘亲说这些糖果点心是贵人才能吃得上的，这些小乞丐本来也没有资格吃爹爹买的点心，贱民就是贱民。娄鹤云低头时正好看见了娄希儿的神情，他心里咯噔一下，没想到希儿会做出如此没有礼貌的表情。更让他意外的是千宁的话，原来慕云舒并不是不舍得给孩子们吃这些零嘴儿，只是给他们定了规矩，不让他们多食。难道他又错怪他了？意识到这一点，娄鹤云心里十分不是滋味，他朝慕云舒望去，别扭地清了清喉咙：对不住，是才是我冲动了。慕云舒没有去看娄鹤云，只垂头看着千宁脖子上的划伤，冷淡地道：夫君不必道歉，您冲动不是第一次，也不是最后一次，妾身习惯了。说着，他牵起了千宁的手，柔声道：走，我为你上药去。娄鹤云想要再说些什么时，慕云舒已经带着千宁等几个孩子离开了，只剩下希儿没有跟去。他看了下人一眼，让他们送希儿先去休息，这才对岑夫子道：让您看笑话了。岑夫子笑着摇摇头：大人言重了，能来记明堂是老夫的荣幸。他真是没有想到能在这种地方见到像修义资质这么高的孩子，不仅聪慧，而且十分努力，一个时辰恨不得分成2个时辰来用，就连他年轻的时候都没有这个劲头。那个千宁小姑娘也很有灵性，就冲他说的那句女子无才便是德，就不是一般小孩子能说出来的。当然这要多亏那位娄二奶奶教得好，有这样一位贤内助，娄大人何愁不能青云直上。正是因为太喜欢这几个孩子，岑夫子才没有顾及那么多规矩，走出来为他们说了几句公道话。岑夫子先跟娄鹤云告了一句罪，又将千宁和娄仙儿说的话与娄鹤云讲了一遍。末了，他对娄鹤云道：小仙儿也是聪慧的，但还是要有正确的引导才好，不然什么？岑夫子没有直言，打了2句哈哈，又与娄鹤云聊起别的事来。可岑夫子说的其他事，娄鹤云几乎没有听到心里去。在他印象里，心儿很是听话乖巧，现在为何会变成这样？是谁叫他女子无才便是德的？还有慕云舒。这个时候，娄鹤云突然发现
他竟然对自己的妻子一点也不了解，除了那些药方和账本，他也看别的书吗？他竟然都不清楚。岑夫子见楼鹤云听得心不在焉，也不再多说，只希望这楼家不要埋没了这几个天资出众的孩子才好。穆云舒把孩子们带到淑云院，让翠玉找出了一盒祛疤止血的膏药，准备帮千宁涂抹。千宁急忙摆手道：“不用了，不用了，一点点小伤，不碍事的。真的，先生，阿宁一点都不疼。”穆云舒哪里看不出小千宁是见这药膏贵重，不舍得用，不疼也要抹，留疤了怎么办？他无奈地板起脸，不容分说，凑到千宁身边，仔细地帮他涂抹起脖子上的伤口。当穆云舒的手指温柔地抚摸上千宁脖子上的伤疤时，他的眼眶忽的就红了。虽然伤口有灼痛的感觉，他却觉着这一刻是他这么多年最幸福的一瞬间。穆云舒不知道孩子在想什么，见他努力忍着泪，心疼地问：“很疼吗？我轻一点。”穆云舒的温柔让千宁再也绷不住眼中的泪，一下子扑到穆云舒怀里，呜呜地道：“先生，对不起，我给你惹麻烦了，我不想的。”千宁知道娄大人和先生是夫妻，他让娄大人对先生产生了误会，先生一定非常难过吧？看着千宁那自责愧疚的小脸，穆云舒那麻木的心像是被针扎了一下，鼻子也酸涩了起来。他没有想过这几个小家伙心里的负担那么重，是他失职了。摸了摸千宁的头，穆云舒柔声道：“没有，阿宁，你不必道歉，你做得很好。若以后还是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你按照你自己的想法去说去做就好。”他又看向其他几个孩子：“我把你们带回来，不是让你们受委屈的，不必害怕惹到麻烦，只要你们学到处理麻烦的本领就好。”听到这番话，几个孩子觉着喉咙发痒，眼圈也不由自主地红了起来。原来被人偏爱的感觉是这样的，他们也会被人毫无条件的偏爱。好了，夫子还在等咱们别打扰先生休息了。修义有些憋不住眼眶里的眼泪，害怕在穆云舒面前流出来会被他嫌弃，急忙催促着几个弟弟妹妹，让他们跟自己离开。几个小家伙有点不舍得穆云舒，但想到哥哥说一定要好好读书，不能辜负先生为他们争取来的任何机会，几个小家伙便不情不愿地点了头，跟着修义退出了屋子。小修齐走在最后头，见几个哥哥都已经出了门，他害羞地转过头，将自己的手臂伸了过来。第73章步步为营。先生，我的手臂也划伤了，您能不能给我也涂点药膏？修齐满眼期待，小脸都红成了苹果。一旁的翠玉闻言不由噗的一声笑了出来，这小不点儿真是人小鬼大，想要亲近小姐就直说，总是拐弯抹角的找借口。他不由打趣道：“哎呦，修齐小少爷这胳膊伤的可真不轻，再不涂药膏就好了，还是奴婢来帮您上药吧。”修齐被翠玉说的脸疼一下子红到了脖根，摆手道：“不用了，不用了，也没那么严重，先生，我去学堂了。”见修齐一溜烟跑掉了，翠玉和宝珠才咯咯的笑出了声。听到后头的笑声，修齐羞得跑得更快了。第二日，娄燕婉很早就来到了娄府，不过这次她没有去海棠院，而是直接来到了穆云舒的淑云院。还不等见人进来，穆云舒就听见娄燕婉那张扬的笑声，一进门，他便拉着穆云舒一阵寒暄。穆云舒脸上始终挂着淡淡的笑，换好衣裳，便带着娄燕婉去了聚宝斋。两人在那里逗留了半日，喝过下午茶才回来。回来的路上，娄燕婉的笑容更加收不住，与穆云舒聊天时，整个身子都恨不得贴在穆云舒身上。哎呦，我的好弟妹，有这样的好事你该早告诉我的。娄燕婉心中喜不自胜，实在是这买卖太过划算。他们只要出些本钱给聚宝斋去混铜浆购进东珠，等货物运回，聚宝斋自有销路，他们只等着分银子就好。只可惜他与聚宝斋的掌柜不熟，不然就可以直接去寻他，何需要再哄着穆云舒带他入股。想着今日带的银子太少了，他就有点懊悔，忙让罗三将他先送回蔡府，想办法再筹银子去了。等娄燕婉离开后，罗三才低声对穆云舒道：“二奶奶，小的已经按照您的安排在收东珠了，账上已经走了大半的银子，咱们还要继续吗？”穆云舒并没有因为花了那么多银子而感到心疼，只平静地道：“继续，直到花完为止。”罗三有些不理解二奶奶的做法，这边投银子进货，那边高价收回来，何苦要费这个麻烦？到时候这些东珠卖不出去，砸在手里该如何是好？不过二奶奶将这么重要的事情安排给他做，说明真的非常信任他，既然是主子吩咐，他照做就是没什么好质疑的。没过2日，聚宝斋的商队就带回了一批货物，这批货娄燕婉没来得及入股，但看到穆云舒分到了30%的利，他眼睛都是红的，因此他东拼西凑的又拿来了2万两银票，跟着穆云舒入股了下一批的货物。因为这一次他银子拿得多，聚宝斋的人对他客气了许多，甚至有几个珠宝商的家眷也开始与他攀谈起来。娄燕婉觉得自己算是混进了京都商行的圈子，再去聚宝斋时就没有再找过穆云舒。2日后，穆云舒来到聚宝斋旁边的一间茶楼吃茶，隔壁时不时传来一阵嬉笑声，正是娄燕婉在与新结交的几个妇人在聊八卦。娄燕婉圈子小，
知道的也就只有蔡家和娄家的事情。为了拉近与几位贵夫人的关系，便跟众人说起了慕云舒的私密事。你们问我那弟媳为何突然变美了？哎，还能因为什么？她那人吧，你们也知道，无甚长处。我那弟弟又过于繁忙，很少往他院子里去。因为这，他不知道寻了多少偏方秘法，还去庄子上待了许久，可把自己折腾坏了。娄燕婉这般说，也不全是他胡编的，因为在他心中就是这般想的，否则慕云舒怎么就突然变漂亮了？几个夫人闻言都十分的惊讶。有人问道：那这方子可伤身子？另一人低声说：怎么可能不伤身子？你瞧娄大人回京都多久了，他那肚子还是没个动静，8成是伤了身子。那可真是可惜了。要我说，女子漂亮不漂亮的还是次要，最重要的是能繁育子嗣。若娄二奶能为娄二爷生个大胖小子，二爷对他的态度绝对会变好的。大家你一句我一句，聊得越发开心。可娄燕婉听着这些话，却觉得特别刺耳，因为她的心病就是不能生育。如果能为夫君生下一个孩子，估计她就不会这样打骂自己了。娄燕婉回神的时候，大家已经换了话题，从哪家50、60岁的老爷又抬了位妙龄小妾说起，又聊到哪个高门后院妻妾相争，闹出了人命。最后说到莫阳县有位员外的姨娘多年未育，年近40境，忽然怀上了身孕，叫人惊奇。娄燕婉对最后一件事尤为感兴趣，与那位挑起话题的夫人聊了许久，还约好下次一起吃茶听曲儿。听到这些对话，慕云舒并未生气，脸上反而挂起了淡淡的笑容。可另一头的包间里就没有慕云舒这边惬意了。阿四看着他家爷难看的表情，不由叹了一口气。他发现自家爷跟这个娄二奶奶是真的有缘，就连出来喝茶都会听到娄二奶奶的八卦，而且还不是什么好事。在这蔡家夫人口中，这娄二奶奶喜欢搬弄是非，又小肚鸡肠，实在不是什么好人。最让他不解的是，自己怀里的阿旺不知怎么回事，自听见隔壁进来几个妇人，他就一直支着2根尖牙，愤怒地冲着隔壁的方向低吼，甚至还在他怀里不停挣扎。老实点！阿四拍了一下阿旺的头，你这小家伙真是恶劣，七殿下说你难管，总想出跑我还不信，再嚷嚷回去就给你关笼子里，看你老不老实。嗷嗷！阿旺并没有因为阿四的威胁而安静下来，反而更加焦躁地嚷了几声，趁着阿四不注意，竟挣脱了他的怀抱，撒腿就朝包房外跑去。阿四还没等反应过来，莫归已经皱着眉追了出去。这小家伙怎么比我还能闯祸？阿四抱怨了一句，正想跟着跑出去，可想起茶钱还没付，只能着急地从怀里摸出一些碎银子放在了桌子上。第74章吃里扒外的阿旺。等阿四追出雅间时，竟已经不见爷的身影，只看见隔壁雅间里走出一个妇人，招呼茶博士给房间上茶。狭窄的楼梯夹缝里，慕云舒看着面前陌生的男人，心跳得犹如肋骨。你是谁？想干嘛？他刚刚从雅间走出来，却瞧见娄燕婉也出了雅间，若是撞见他，恐怕会叫娄燕婉起疑，犹豫着是不是要退回包间躲一下，就被一个高大的男子拽到了这个夹缝之中。莫归见他竟没有认出自己，眸色沉了沉。马球会那日，他怕被他认出来，特意戴了面具，不料他竟对他毫无印象，他就这么没存在感吗？心里憋着一口闷气，莫归冷道：你不认得我没关系，我认得你就好。听着别人聊自己的八卦，穆夫人好兴致。慕云舒心中咯噔一下，这人是谁？难道一直在跟踪他？若是娄家人派来的，那他的计划是不是要功亏一篑了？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只是恰好路经此处。慕云舒口气渐冷，下意识去摸自己头上的发簪，可还不待他碰到发簪，手腕就被男人捏住，压在了头顶。他仰着头朝男人看去，发现这种感觉竟然莫名熟悉，心中不由闪过一个人的影子。可他立刻否认了心中的那个猜想，不会的，小公爷与他无冤无仇，跟踪他做什么？放开我，不然我喊人了。莫归这人做事从不讲规矩，只讲心情。他挑眉看着慕云舒，玩味道：你敢喊吗？不怕被娄家那位姑奶奶听到？叫他知道你是故意让他把你的事散播出去。只是他实在没有猜出这小狐狸的目的是什么，是叫他夫君知道真相后对他心生怜悯，更加疼爱，还是说想通过这机会出售什么瘦身的偏方土法，大赚一笔银子？若他要用那些玄虚的东西骗人钱财，他绝不会容他。男子的气息明明是暖的，还带着淡淡的水沉香味道，可慕云舒却觉得自己被一股寒气笼罩着。但令他害怕的并不是面前这个男人，他更担心这男人会坏了他布下的局。不是阁下想的那样，你先放开我。逼仄的空间让慕云舒有些喘不上气来，且他讨厌这样的被动，瓷白的脸上因羞愤而变得通红。这还是莫归第一次在慕云舒脸上看到这样的表情，原来这个女人也是会生气的，他还以为任何事都不能让她动怒呢。我救了你，你不感谢我，还对我这般态度，这是什么道理？莫归可不是什么君子，他若是君子，就没办法查那些一个比一个狡诈的贪官污吏了。之所以这么对待慕云舒，
实在是这个女人身上太多让他看不懂的东西。办案多年，他不喜欢有什么是他看不懂、猜不透的。说吧，你偷偷藏在这里做什么？又在算计什么？正在墨龟逼问慕云舒之时，衣摆忽然被什么东西扯动了2下，他皱眉低头看去，就见小阿旺咬着他的衣角，不停地向另一边拉扯。呜呜！因为咬着衣角，阿旺嘴里的声音有些含糊不清，可墨龟还是能瞧出来，阿旺这意思分明是叫他不许为难慕云舒。这吃里扒外的狗东西！阿旺！慕云舒看见阿旺的时候，眼中满是惊讶，眼眶都不由红了起来。没想到还能看到这个小家伙，见他安然，他欣喜的身子都在颤抖。墨龟当然记得是这个女人救了他和阿旺，可阿旺的名字是后来才取的，这女人怎么会知道呢？并且他和阿旺只有一面之缘，看到阿旺后至于是这个表情吗？这女人被人冤枉的时候都那么淡然，现在居然哭了，是想让他记起这份恩情，博取他的同情吧？这个小骗子还真是会演啊！就在墨龟腹诽之时，走廊里又有脚步声朝他们走来，他抿起了薄唇，直起身松开了对慕云舒的桎梏，但他并没有立即离开，而是靠近慕云舒一步，声音低沉地道：“我劝慕夫人少些算计，人心事算计不来的。”说罢，他一把捏住阿旺后颈上的皮，拎着他快速消失在了木梯上。阿旺想要反抗，可他实在挣扎不开墨龟的大手，只能满眼不舍地望着慕云舒，被墨龟带离了茶楼。慕云舒想要追上去，但繁冗的衣裙实在不允许他走得太快，只追了几步就已经瞧不见阿旺的影子了。他心中有些失落，不过好在小家伙过得很好，毛发很干净，身形也长开了，显然吃得不错，这样他也能放心一些。慕云舒怀着忐忑的心情回到楼府，就这样听了2日风声，发现一切都按照他的部署有条不紊地发展着，并没有出现什么麻烦，这才放下心来。娄燕婉与那几个商夫越发熟悉，经常在一起聚会聊天，已经把慕云舒完全丢在了脑后。在卜大人小儿子百岁宴之前，慕云舒还特意找到了娄燕婉，想随他一起去卜家宴会。娄燕婉闻言嗤笑了一声，看着慕云舒不耐烦地道：“弟妹，不是我说你，你也太心急了些。二弟现在身上还没有职务，你现在过去也是受人冷眼，只会给我添麻烦。不如等我求卜夫人帮忙落实二弟的差事，之后你再跟着我出门会友也不迟。”娄燕婉不想带着慕云舒是有私心的，她去见卜夫人，帮二弟争取到一个好的差事，二弟定会感激她。带上慕云舒算是怎么回事，回头再让他抢了功去。慕云舒见娄燕婉不愿意带自己同行，脸上满是失望。我就是怕那日人多，卜夫人注意不到咱们的礼物。见慕云舒这小家子气的样子，娄燕婉扬了扬下巴，自信地道：“放心吧，我没那么蠢，定当把这铺子亲手交到卜夫人手里的。”听到娄燕婉的保证，慕云舒才勉为其难地点了点头，打消了同行的念头。就这样又过了几日，吏部那边终于有了风声，娄鹤云的官职已经有了眉目，就等上面下文书了。尽管家中出了不少事，但儿子官职落定，许氏还是很高兴的，连连夸赞长女有本事，果真帮着鹤云把差事定下来了。娄燕婉听着许氏的夸奖，表情有些不自然，但她也没说什么，只说是自己应该做的。第75章叔嫂同事。准备好饭菜，一家人从日暮西沉等到下人将满院子的灯笼都点亮了，却始终没有等到娄鹤云回来。许氏心中无比的担忧，看向娄觉道：“你去衙门看看，都这个时辰了，你二哥怎的还没回来？”娄觉也觉得可能是出了什么事儿，心中不安，起身就出了府门。刚跨出府门，娄觉便瞧见一人牵着一匹马从巷子外走了过来，马上驮着一个醉醺醺的男子，一直说着胡话。为什么我兢兢业业为百姓做事，不抢不争不贪污不作恶，最后却沦落至此？为什么？到底为什么？听到自家爷还在抱怨，满福有些尴尬地看了娄觉一眼，解释道：“二爷喝醉了。”娄觉知道二哥的差事估计很不理想，也没有多问，与满福一起把人从马上扶了下来。进了正院，众人看见这情形，全都紧张地凑过来询问发生了什么。可娄鹤云已经醉得站都站不稳，根本回答不了许氏的问话。许氏只能叫人扶着娄鹤云进了屋子。下人们又是端水，又是去熬醒酒汤，整个娄府一下子忙了起来。许氏看着娄鹤云那疲惫中带着潮红的脸，心疼地唤了2声，见娄鹤云没有反应，才看向满福问道：“到底怎么回事？莫不是文书还没有下来？”满仓慌忙回道：“下是下来了，只不过职务不是很理想，可是又要离开京都。”许氏紧张的心都提了起来。满仓摇摇头：“这倒不是，确定是留在京都了，给了个司农4成的位置，管的是太平仓。”司农4成？许氏不太了解这官职是做什么的，不由朝娄觉看了过去。司农4成，掌9股领藏之事，也算是个实差。娄觉含糊地解释了一句。许氏不管这职务是管什么的，他只在乎品阶高低，追问道：“几品？”司农4成是何品级？从7品。
从7品，那岂不是说他的贺云非但没有升职，反而降了1级？这是为何啊？许氏忍不住看向娄彦婉，急道：“你不是说你巡捕夫人运作了？为什么这职务不升反降？”娄彦婉委屈地咬了咬唇，说起这件事，她也窝了一肚子火。她并不是没有帮二弟想办法，贺云有出息，她在婆家也有脸面，这道理她懂。可那日补府宴会上，她把铺子的契书拿给卜夫人，让她关照1、2，卜夫人竟当场跟她翻了脸，说她是故意要害他们家大人。她真是冤枉啊！为了给卜夫人面子，她才特地当着众人的面相送，怎料送礼还送出了一身的不是，没能讨得卜夫人欢心不说，还差点被人赶出卜府。好在她说出东珠的事情，卜夫人这才息了怒。可这些事她不好跟母亲说，母亲若知道她失败了，生气还好说，要是把铺子要回去，那她就得不偿失了。这般想着，娄彦婉委屈道：“母亲，您这就不懂了，京官和外放的官能一样吗？3弟那事儿闹得可不小，季家有权有势，想在贺云的官位上动点手脚，那实在太容易不过了。许氏也不懂这些，想到三儿那件事，他心中也很没底，是这样吗？我要是没帮忙，贺云怎么可能会留在京都？”娄彦婉连连点头。这时楚曼娘带着愁容走了过来，能留下来就好，其余的也不急于一时，我相信二弟的能力，总会熬出头的。躺在床上的娄贺云听到这话，放在枕头边的手不由紧了一紧。他是醉了，不过还没有到人事不省的地步，他只是不知道该如何面对家人。他曾经说过的会光宗耀祖，会让家人过上好日子，可守着太平仓，只与粮炭打交道，能有什么建树？他那些同窗得知他不升反降，怕是要笑话死他了。娄贺云在小厅内睡了一夜，次日醒来时天已经大亮，他觉得脸上湿乎乎的，睁开眼睛便瞧见有人正将热腾腾的毛巾敷在他额头上。因为逆着阳光，他一时间没有瞧清眼前的人是谁，但能照顾他的除了慕云舒又能有谁？心中竟升起淡淡的喜悦，他伸出手握住了女子的手腕，哑着声音道：“是你吗？”声音里还带着一丝委屈，让娄贺云自己都吓了一跳。女子抽动了2下手腕，实在挣脱不了，才低声哄道：“贺云，快放开！”听到这温柔似水的声音，娄贺云倏地将眼睛瞪大了几分，这才终于看清眼前的影子是谁。他慌张地松开了楚曼娘的手腕，本能地将身体往后撤了撤，局促不安地问：“大嫂，你怎么会在这儿？”看到娄贺云的反应，楚曼娘的心如坠冰窟。她看到他时不是开心，也没了从前的心疼愧疚，只有惊慌。贺云想见到的那个人难道不是他？那他口中的那个你谁是？我给母亲请安，顺便来看看你是否醒了，可还有哪里不舒服？楚曼娘见娄贺云一直往门外看，眼里闪过一抹痛意。他就那么害怕被人瞧见吗？从前他不害怕的。你别担心，丫鬟在偏厅跟风和说话，没人瞧见我过来，知道你没事，我这就走了。娄贺云见楚曼娘眼睛红红的，心中过意不去。我没事，劳大劳你惦记了。楚曼娘苦笑，我惦记有什么用？不管我担心与否，你都不在意。楚曼娘这样的自嘲让娄凤鸣心中很不是滋味。你别这么说，我只是没想到你会来。楚曼娘暗暗咬了咬唇，那带着雾气的眼睛如同掩映在乌云中的月亮，暗淡无光。我来是想告诉你，你若愿意，也许我可以给唐叔去一封信，让他帮忙周旋一下。不必。娄贺云的脸色忽然冷了下来。我以为大嫂是懂我的，现在竟连你也觉得我无能，不会有出头之日吗？我不是这个意思。楚曼娘连忙解释了一句，我只是不忍见你难过。第76章做夫妻该做的事。我不难过，是他们有眼无珠，我早晚会证明给所有人看，我靠自己的能力绝对能够站到最顶端。娄贺云咬着牙，几乎忘记要压抑自己的声音。楚曼娘站起了身，受伤的抱着自己的手臂，忍着泪道：“我知道了，是我说错了，我这就走。我这样晦气的人没有资格去关心别人。”娄贺云知道自己失言，心中顿时懊悔起来，起身抓住了楚曼娘的手腕：“对不住，是我太急了，我不是针对你。”他的大手在楚曼娘手腕上停留了一瞬，很快就放开了。一时间，娄贺云发现自己的内心真的很纠结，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想要干什么。娄贺云这个举动让楚曼娘知道他在他心里还是有一些位置的，只是因为他们的身份才不敢面对。既然这样，他就要想办法让他面对自己的内心，承认他们的感情，他和希儿才不会被他遗忘，在这个家才能有一席之地。我没怪你。楚曼娘擦了擦脸上的泪水，抬着一双泪眼望着娄贺云，我也不知道怎么了，见你这样，我就忍不住着急，可能就是关心则乱吧。关心则乱。听到这几个字，娄贺云眉心被他蹙成了一个川字。他醉成这个样子，慕云舒竟然没有留下照顾他，今日也没来看他，是真的一点都不关心他吗？娄贺云的官职虽然不大，但还是有人送了贺礼过来，大部分是娄贺云的同科，只有一份礼物令人颇为意外，竟然是平南侯府送过来的。
看到那一摞子古籍，楼鹤云的表情瞬间皲裂。说，鄂君言是在嘲笑他吗？楼鹤云郁闷地喝了一肚子酒，浑浑噩噩地来到了记明堂。走进院子，正见穆云舒带着几个孩子拿着树枝在地上涂涂写写。几个孩子里唯独不见楼心儿。自从上次楼心儿提出不想再学算学后，穆云舒便与楼家人商量过，孩子们想学什么是他们自己的自由，他不会再干涉。楼心儿愿意跟在楚曼娘身边学琴，便由着他了。许氏和楚曼娘都巴不得如此，于是这些日子除了上午正常的课业外，过了晌午，楚曼娘会来教导心儿学琴，而穆云舒则带着其他几个孩子学习算学等知识。楼鹤云没有去看地上的字，走过来便拉着穆云舒的手腕就往回走。穆云舒闻到楼鹤云身上这一身的酒气，忍不住皱起了眉头。夫君，你要做什么？你先放开我！穆云舒被抓得很痛，用力挣扎了一下。孩子们也跟了上来，楼鹤云却是转过头，冷道：我与你们先生有事要说，你们不要跟上来。休意不放心，穆云舒就这样被楼鹤云带走，并没有听从楼鹤云的话，依然紧跟在后面。穆云舒不想让几个孩子被搅入他与楼府间的纠葛中，只能忍着痛，缓和了神色，对几个孩子道：不用担心我，你们留下跟夫子继续学习吧，过一会儿我就会回来。听话。穆云舒的话对于几个孩子来说十分的有用，见穆云舒不愿让他们跟着，几个孩子这才停住了步伐。回到淑云院，楼鹤云一把将穆云舒推到小榻上，将怀里的书拿了出来，用力扔在了穆云舒的身边。夫君这是在发什么疯？相比于楼鹤云的愤怒，穆云舒显得太平静了。楼鹤云实在受不了穆云舒的冷淡，双手按着他的肩膀，双目充血地盯着穆云舒那张不耐烦的脸，咬牙道：我为何发疯？你不清楚吗？穆云舒，你不就是想看我这样吗？他真的很想让穆云舒好好看看这些书，是他穆云舒的书，还是他比不上鄂君言的那个书？你想多了，比起看你耍酒疯，我还有很多重要的事情要做。穆云舒想要推开楼鹤云，可楼鹤云分毫不让。什么事比我重要？妻以夫为天，你既然嫁了我，自当以我为重。宝珠还没有见过二爷这般失控的样子，急忙上前道：二爷，您醉了，奴婢叫满福送您回清鹤园吧。为何要让我去松鹤园？我哪儿都不去，我要在这里。说着，楼鹤云竟然压到了穆云舒的身上来，哑着声音道：你的病也养好了，我们成亲这么久，总该做些夫妻该做的事。你那么喜欢孩子，那我们就自己要一个。穆云舒实在没想到醉酒后的楼鹤云能说出这样无耻的话来。前世他寻各种借口都不愿碰他，这一世为何会变成这样？莫不是那个得不到的才会成为他心之所念？可这样的楼鹤云叫他恶心，在漫长的消磨中，他早已经不是书斋里安静作画的少年郎了。正当楼鹤云的唇瓣要覆过来时，穆云舒狠狠地咬在了楼鹤云的肩膀上，气道：你醉了，清醒一点。疼痛确实让楼鹤云的眼神清明了一些，可他一直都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只不过借着酒意发作而已。他想要不管不顾地更进一步，可肩膀上的疼痛在提醒着他，他不能这样强迫他，他会厌恶他的。他真的很想告诉穆云舒，叫他清醒一点，鄂君言不过是戏弄他，不可能对他有意，他已经嫁入楼家，生生世世都是他楼家的人。可唇瓣颤抖了两下，那些话始终无法说出口。若他说了，岂不是会让穆云舒以为他在乎他，他会蹬鼻子上脸吧？就在两人僵持之时，院子里响起了一阵脚步声，宝珠看见来人，忙通报道：小姐，二爷，大奶奶来访。听到楚曼娘过来，楼鹤云脸上闪过一丝不自然。穆云舒趁机将楼鹤云推到了一旁，整理了一下衣襟，才对翠玉道：请进来吧。没多久，楚曼娘就被翠玉带进了小厅，看见楼鹤云也在此，楚曼娘颇意外地看了楼鹤云一眼：二弟也在，早知我就不在这个时候过来了。穆云舒见楚曼娘的眼神落在她的裙子上，眉头渐渐蹙紧，不由在心里冷笑了一声。也是巧了，今儿二嫂和夫君都有空来我这里坐坐。翠玉，去给大奶奶和二爷点盏茶来。第77章同是异梦。楚曼娘刚刚听闻楼鹤云冲到记明堂将穆云舒带了出来，一时心慌才会跟过来，甚至没有想好过来见穆云舒的借口。穆云舒怎能不知楚曼娘的来意，却不动声色地起了身，平静又柔和地对楼鹤云道：怪我将书都打翻了，我去换件衣裳，夫君帮我招呼大嫂。给二人留下独处的机会，穆云舒转身进了内室。见穆云舒离开，楼鹤云的眼睛竟不由自主地跟着他移开，眉头缓蹙，楼鹤云无奈叹了口气：是他冲动了，他在急什么呢？穆云舒与他耍小性子而已，他竟真的着了一个小妇人的道儿。他们是夫妻，穆云舒不可能对他生出异心的。楚曼娘见楼鹤云看着穆云舒发怔，咬了咬唇，轻声关切道：怎地又喝了这么多酒？你该保重身体才是。听到这个声音，楼鹤云紧张地回过头，目光闪躲着嗯了一声。许是害怕楚曼娘又难过，他又补充了一句：我知道大嫂身子不好，也该多注意休息。两人坐在厅堂两旁，相顾无言。
金色阳光照在地面上，像是一扇无法逾越的高墙。直到慕云舒换好衣裳从房间里走出来，两人的神色才有了细微的变化。楚曼娘已经想到了过来寻慕云舒的理由，脸上挂起温和的笑容，柔声道：弟妹，我来是想与你商议一下中秋家宴的事。咱们一家人还没有在一起吃过团圆饭，母亲的意思是今年的中秋要隆重些才行。慕云舒垂下眸子，长长的睫毛将他的眼神遮挡住，叫人看不出他在想什么。半晌，他才笑着道：中秋的灯会很好看，不若咱们一家人一起在京都城里走走，去看看外面的热闹。成亲后的慕云舒一直死气沉沉，楼鹤云很少见她流露出贪玩的小女儿模样，想到这么多年从未陪她出过门，他心中升起一丝歉疚。也好，那日的京都一定十分热闹，咱们可以在酒楼订一桌席面，赏赏京都的夜景，玩累了再回府不迟。也许这是他们缓和关系的机会。听楼鹤云竟然赞同慕云舒的安排，楚曼娘心中又是一堵。楼鹤云注意到了楚曼娘神情上的变化，又道：大嫂在咸宜庵这么多年，也该看看京都的热闹。楚曼娘抬起头看了楼鹤云一眼，想着那日街上人多，也许她可以趁着走散的机会跟鹤云多相处一会儿，便点头应了下来。这样也好，正好可以带着几个孩子一起出去，他们一定会很开心的。几人聊天时，宝珠将点好的茶送了过来。楼鹤云饮了茶后，酒气已经散去了大半，再没了刚刚与慕云舒纠缠的勇气。坐在这两个女子身边，他实在心烦意乱。吃过茶后，他便寻了借口离开了。楼鹤云离开，楚曼娘又心不在焉的与慕云舒说了几句话，也向慕云舒告了辞。等楚曼娘的衣摆彻底消失在淑云院，宝珠才走上来皱眉道：小姐，大奶奶知道二爷来淑云院，好像很紧张，她不像是为了说中秋家宴的事才过来的。慕云舒淡淡笑了笑，楚曼娘一直将楼鹤云玩弄于股掌，突然发现猎物不受她的控制，自然会乱了方寸。她费力将楚曼娘从咸宜庵击回楼府，就是给她和楼鹤云多制造一些相处的机会。她到底为什么而来？过段日子你就会知道了。收回视线，慕云舒转过身，看见桌子上放着那两人用过的茶盏，冷道：拿去丢掉。太平仓的事务比较繁杂，振作起来的楼鹤云渐渐变得忙碌。不必面对楼鹤云，慕云舒的心情很好，每日里盘算下自己手头上的账，之外就是去学堂看望几个孩子。几个孩子进步都很大，丫鬟说休息夜里还会偷偷跑到灯笼下读书，让慕云舒既欣慰又心疼，嘱咐了几次叫他注意身子，可修义仍旧特别的用功。慕云舒知道修义启蒙有些晚，害怕自己被别人落下，才会如此拼命。犟不过这小子，他只好叫丫鬟夜里将灯笼都灭了。就这清静了几天，一切好像都恢复如常，似乎楼府的日子就会这样一直平静的过下去。可这日楼家竟收到了一张拜帖，是国公府送来的。收到这张拜帖后，许氏紧张的有些不知所措，他以为镇国公老夫人早就把慕云舒忘到脑后去了，哪成想老夫人居然要亲自来楼府做客。也不知老夫人这次来的目的是什么，只能将全家女眷都叫了过来，让他们一定要好生招待。等到了与老夫人约定好的日子，楼家众人齐齐站在了府门外相迎。让他们没有料到的是，与老夫人一同下车的还有两位年轻的妇人。这两人穿着很是讲究，一看身份就不同寻常。他们簇拥在老夫人的左右，左边的生得十分明艳，打扮的也是贵气逼人，头上是镶嵌红宝石镂金凤钗，斜插着一只玉蝴蝶琉璃珍珠步摇，一下车就隐去了所有人的视线。另一位则低调许多，他肤色有些暗黄，并不如何出挑，首饰虽然贵重，但搭配的不太协调。两人陪着镇国公老夫人进了门，老夫人这才向慕云舒等人介绍道：这两位是三皇子妃和七皇子妃，你们过来拜见吧。许氏闻言整个人都傻了，两个皇子妃竟然突然出现在楼府，这是为何啊？腿上一软，许氏整个人就要朝地上跪去，下意识要给两位皇子妃磕头。三皇子妃瞧许氏这样子，忍笑摆了摆手：快别介，省了吧，我们也没知会，一声就过来做客，叫你们为难了。七皇子妃也拘谨的朝许氏虚服了一下。三皇嫂说的是我们冒昧了，楼夫人不必如此多礼，把我们当成寻常客人就好。寻常客人？这怎么可能啊？来一位镇国公老夫人就已经不得了了，竟有两位皇子妃一同跟来，这让许氏一时间慌了神，都不知道该如何接待好了。好在慕云舒和楚曼娘还算镇定，引着老夫人和两位皇子妃进了正厅。第78章暗抢风头。路上，老夫人挽着慕云舒的手，笑道：没想瞒着你，我本是想来看看你和孩子们，谁料凑巧碰见两位小主，便一道过来了。你们也不必拘着，该干什么干什么，这是在你们家，没那么大的讲究。老夫人这是在给慕云舒吃定心丸，叫他不必胡乱猜测两位皇子妃的来意。三皇子妃闻言，美艳的脸上笑意更盛，我就是好奇，到底什么样的风流人物能叫老祖宗连我和七弟妹都不顾，非要出这趟门子？今儿见着了，果然是个妙人儿，怪不得让我们老祖宗心心念念的。镇国公老夫人辈分大，
与先帝爷又是一兄妹，被这些晚辈称一声老祖宗也不为过。慕云舒只是意外，这传闻中手腕狠厉的三皇子妃竟这般爱说笑，衬得另一边的七皇子妃更加沉闷了。许氏等人也听明白了，两位皇子妃是去镇国公府看望镇国公老夫人，听闻老夫人要出门，便跟着一道而来。能接待皇子妃，这可真是天大的好事。他就说他们贺云福星高照，绝不可能只做个七品小吏，他的福气还在后头呢。许氏立即让下人去安排瓜果点心，生怕怠慢了两人。三皇子妃看着呈上来的瓜果，并未去接，只抬着手摆弄着自己的指甲，别忙了，听说娄家收养了几个无家可归的孩子，我们想见一见。慕云舒知晓三皇子和七皇子在竞争储位，两位皇子妃的一举一动干系着他们的夫君，所以这一次也不是平白无故陪着老国公夫人来娄府做客的。许氏听两位皇子妃要见孩子们，急忙叫吴妈妈去将人唤来，老夫人却是摆手道：这个时辰孩子们还在读书吧，别惊了他们，还是我们过去吧。说着就起了身，叫慕云舒搀扶着往外头走。老夫人已经开了口，许氏哪敢不听，一大家子人又呼啦啦跟上，陪着一起到了记明堂。走到学堂附近，老夫人透过窗子缝隙往里头瞧，正见几个小家伙摇头晃脑的跟着先生背诵千字文，几个孩子都坐得板板正正，晃头的样子可爱极了，看得老夫人眉眼一直是弯的。许氏忙凑上来道：明父也一直在关注着孩子们的课业，他们都学得很好，尤其那个叫仙儿的丫头，先生说她最有灵性，最认真努力了。许氏借机夸赞孙女两句，好让皇子妃和老夫人对仙儿多出几分好感。三皇子妃膝下可是有位皇子，是皇长孙，若仙儿能给皇长孙做个妾，没准以后就是哪个宫的主位娘娘，娄家岂不一飞冲天了。七皇子妃赞赏地道：娄大人和娄二奶奶有心了，若京都的官员都能像娄大人一样做些力所能及的善事，相信大凤的这次灾情很快就能熬过去了。闻言，三皇子妃不屑地扯了扯嘴角，然后朝后退的下人招了下手，从手腕上退下一只金镯子。三皇子妃笑着道：我也帮不上什么忙，就把这镯子拿去换些笔墨纸砚，留给孩子们用吧。相比与三皇子妃的金镯子，七皇子妃那两句夸赞便显得苍白许多。她神情有些尴尬，看了下自己那细细的金镯子，扯了扯衣袖，将手腕遮挡住，然后从头上拔下了一根金钗，交给了下人。皇嫂说的是，我们能帮的自然要帮一帮的。老夫人怎能看不出两人话里的较量，但她没有去接任何人的话，只笑着移步到侧厅等孩子们下学。许氏哪敢让老夫人等，给下人递了个眼色，下人立即去见了岑夫子，让他赶紧停下来。岑夫子正讲得兴起，被下人打断，十分的不高兴。下人急道：哎呦我的先生，侧厅等的可是两位皇子妃啊，您在这里摆什么架子？岑夫子却是冷哼了一声：天王老子来，也没权利打断老夫教学生。这平时笑眯眯的老头儿提到关于学问的事情，立即变得倔强起来。下人说不过他，只好退到一旁候着。被这小厮搅了兴致，岑夫子也没了刚刚的劲头，又讲了一会儿，便给孩子们散了学。走前，他皱眉看了一眼娄仙儿，无奈摇了摇头。2个时辰的课，他睡了1个半时辰，快结束他才醒过来。不好学也就罢了，还不尊重他，只要他说这小丫头2句，他不是哭啼啼，就是甩脸子，说他不过是请过来教书的老头子，没资格管教他。岑夫子不明白这孩子是哪来的底气说这种话，本想找二奶奶说一说这件事，但今日娄府有贵客在，他最终还是打消了这个念头。岑夫子走后，小厮立即招呼几个孩子起身，带着他们来到了偏厅。瞧见镇国公老夫人，孩子们都很意外。修义一本正经地带着几个弟弟妹妹给老夫人行了礼，恭敬道：拜见老夫人，老夫人安康。老夫人一看见这几个孩子，眼睛就弯成了月牙，安康安康，看见你们老身皱纹都少了几条。2个皇子妃没想到几个小乞儿这般懂规矩，心中都颇为惊讶。3皇子妃打量着几个小人儿，挑着眉头说：不说是从伢子手里救回来的，我还以为是老祖宗的亲孙儿呢，瞧瞧一个个的都这么水灵。听到3皇子妃夸赞，楚曼娘默不作声，将娄仙儿推到了几个孩子的最前面，然后招呼几个孩子道：还不快给2位皇子妃请安。孩子们没有大人们那么惶恐，规矩的朝2位皇子妃行了一礼。7皇子妃见几个孩子不骄不躁，脸上没有任何怯懦，由衷夸赞道：他们真的被教得很好，怪不得老夫人喜欢，我也很喜欢。许氏知道这是表现的机会，笑着道：这还要多亏了我这长媳，她经常来这边照看孩子，还会教他们琴棋书画，辅导课业。2位皇子妃朝楚曼娘投来欣赏的目光，能把几个小乞儿教成这般，这娄大奶奶有些本事。听许氏夸赞娄大奶奶，千宁的小眉头不由得紧紧皱了起来。他们的学问是夫子和先生教的，跟娄大奶奶有什么关系？第79章滥竽充数。千宁想要为先生分辨一句，修义却朝他摇了摇头。修义知道，以先生的风骨，绝对不会跟这些人计较这点小名小利的。千宁委屈地咬了咬唇瓣，
虽然气不过，但还是听了哥哥的话，没有再开口。可小修齐却没有千宁这么听话，他眨了眨如葡萄般黑黝黝的眼睛，心里已经有了主意。再次扬起小脸蛋时，修齐脸上已经堆满天真烂漫的笑容。老夫人，楚先生会弹琴，还会吟诗，真的很厉害的。听小修齐忽然夸赞楚曼娘，众人都很意外，就连楚曼娘都没想到这个小家伙这么有眼色，不好意思的笑着说：“哪有孩子们说的那么好，我只是尽一些绵薄之力而已。能教好他们，我也觉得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听到楚曼娘借着修齐的梯子就爬了上来，修培和修明两个孩子都气得捏拳。楚先生什么时候教过他们？他抱着古琴来的那日，只教他们几个轮番摸了摸琴弦，然后就说他们没有天赋，唯有希儿有学琴的天分。从此后，他只教希儿一个，他们平时见到他行礼，他都恨不得退开几丈，生怕与他们有什么关系。真以为他们年纪小就看不出他的嫌弃吗？两个男孩不明白修齐为何要捧着楚先生，气得直揪他的衣角。千宁也以为修齐哥哥是故意巴结楚先生，失望的腮帮子都鼓了起来，恼怒地剜了他一眼。可修齐却不为所动，俏皮地眨了眨眼，继续道：“不过我们几个愚笨，不如希儿聪慧，没办法得到楚先生的真传。”老夫人被修齐挑起了好奇心，问道：“没办法得到楚先生的真传？你们不是他教出来的吗？”修齐认真地道：“我们资质不好的，不适合跟着楚先生学习，只有希儿天分好。”七皇子妃笑着道：“那你们要向这个希儿姑娘好好学习，她一定很认真，很努力。等你们有了进步，自然会得到楚先生的认可。”三皇子妃却不以为意地道：“有些东西是老天赏赐的，生下来就有，命中没有，努力也未必有结果。”七皇子妃表情僵了一僵，她出身低微，父亲只是个地方小吏，因为巧合救过七皇子，这才被他迎进了齐王府。尽管他很努力去学习和追赶，却始终比不如三皇嫂这样含着金钥匙出生的贵女，这让他十分的自卑。看着这几个出身低微的孩子这般好学，他真的很欢喜，希望他们可以出人头地，不再作声。但听到三皇嫂那些冷嘲热讽，他也不知道这些努力是否有用，只能默默垂下头。许氏听到修齐夸赞希儿天赋好，心里也颇为满意，觉着这小还算机灵，不行以后让他给希儿做个小厮也不错。老夫人眼光何等独到，很快就听出小修齐话里的意思。几个孩子这般优秀，并不是娄大奶奶教出来的，她只教过那个叫小希儿的小姑娘。所谓有教无类，娄大奶奶如此区别对待，当真是像她所表现的那样喜欢孩子们吗？而且她觉得几个孩子都很聪明，为何这娄大奶奶会觉得他们资质不好？楚曼娘感觉到老夫人朝她投来了质疑的眼神，心口突突直跳，忙解释道：“也不是不教他们，只不过进度不同，寻思等他们几个把基础打夯实了，我再教他们也不迟。”两个皇子非不清楚情况，以为其他几个孩子没有那个叫希儿的小姑娘聪慧，娄大奶奶这才分开来教。人的资质本身就是良莠不齐的，几个小乞儿中能有一个资质好的，已经很不错了，自当要更用心去培养。可老夫人心思何等的透彻，她笑着揉了揉修齐的脑袋，说道：“老身瞧你们刚刚学得很好，不若你背首诗来听听，叫老身瞧瞧你这金猴子的资质到底如何。”听老夫人拷问，修齐的眼睛一下子亮了起来。今儿学的千字文，我们就一起给老夫人背一段千字文吧。好，背吧，我听着。老夫人慈爱地朝几个孩子点了点头。于是修义几个站成一排，仰着粉嫩嫩的小脸儿，摇着脑袋，脆生生背诵起来：天地玄黄，宇宙洪荒，日月盈仄，辰宿列张，寒来暑往，秋收冬藏，闰余成岁，律吕调扬。小孩子的声音特别好听，比戏楼里的曲儿还要悦耳。老夫人听的是通体舒畅，脸上的笑容就没停过。不过这背诵中并没有娄仙儿的声音，岑夫子的课他从没有认真上过，哪里会背什么千字文、无字文还差不多。可修齐几个突然就背诵起来，他来不及反应，只能张着嘴巴一起读，只是他脑子空空，自己都不知自己在读些什么。他急得汗珠都流下来了，一个劲地偷看着楚曼娘。楚曼娘也是猛的，一时间也不知道怎么帮仙儿遮掩，只能焦急地期盼着这几个孩子快点出丑。可惜叫他失望了，修齐几个背诵的十分完美，一个字都没有错，而且声情并茂，惹得老夫人和两位皇子妃都鼓起了掌来。不错，真是不错。老夫人不吝夸奖，点着修齐的小额头笑骂道：“你这还叫资质愚钝？欺负老身没见识吗？”修齐挠了挠圆圆的脑袋，转头看向娄仙儿，笑着对老夫人道：“希儿表演的也很好啊，昨日岑夫子刚给我们讲过滥竽充数，他演的叫什么来着？哦，对，淋漓尽致。”这童言童语惹得大家一阵哄笑，可许氏和楚曼娘却是笑不出来。修齐表面上帮娄仙儿解了围，可谁会信仙儿在表演什么滥竽充数，只会认为他是真的不会。自己的宝贝被这些小乞儿嘲笑，楚曼娘恨不得冲上去给这臭小子2巴掌。好一会儿，他才压住了心中的怒火，走到娄仙儿身边，
对镇国公老夫人解释道：“老夫人见谅，小仙儿最近生病了，可她怕耽搁学业，非要过来读书，这才没跟上夫子的进度，是我的不对，我应让她多休息的。”第80章攀比显摆。老夫人也没有去撕楚曼娘为娄仙儿盖的这层遮羞布，只淡淡点头道：“既然这样，那你带她去歇着吧，不用陪着老身。”离开就意味着不能在2位皇子妃面前表现了。楚曼娘暗暗捏了捏拳，却想不到好的办法，只好叫下人送娄仙儿离开。娄仙儿被拉走，委屈极了，是祖母说夫子教的东西不重要的，女子又不去科考，浪费时间读这些东西做什么？会背上几首伤感的词，让男子心疼就够用了。她明明最可爱、最漂亮，还戴了好看的头花，为什么老夫人不喜欢她？为什么一切都跟娘亲和祖母说的不一样？老夫人并没有在意一个孩子被带走，拉着慕云舒和孩子们玩起了双陆，一下午过得都特别开心。直到太阳的余晖都快要消失的时候，镇国公老夫人才在黄嬷嬷的多次催促下有了离开的心思。因为2位皇子妃都留了礼物，慕云舒自不能让人空手离开，便吩咐宝珠回淑云院取几样礼物过来。楚曼娘瞧见慕云舒的动作，也想起了回礼的事，忙不迭叫风和也去准备礼物过来。2个丫头急匆匆去了，回来时各自捧着几个礼盒。风和想起大奶奶刚刚在孩子们身上吃的暗亏，看着宝珠手上的礼盒，眼珠一动，快步走到伺候2位皇子妃的姑姑身边，将宝珠挡在了后头。2位姑姑安，这些是我家夫人和大奶奶叫奴婢们准备的一些小物件，有我们奶奶亲自调配的熏香，还有岐山的特产，希望能给2位娘娘解个闷儿。见风和说完，宝珠也要上前一步，将礼物送出去，可她还不等开口，手上的东西竟然被风和接了过去，一起呈给了皇载妃身边的姑姑。宝珠傻了眼，她家小姐准备的礼物直接被风和拿去，岂不成了大奶奶送出去的？她简直要被风和的无耻给气死了，刚要开口说话，却被回身的风和直接拉扯到了一旁。好了，不要耽搁老夫人和2位娘娘的时间，咱们退下吧。风和没给宝珠说话的机会，硬是将人给拽到了后面。宝珠憋屈极了，可她都退下了，总不好跑上去再对那姑姑说刚刚的礼物是她家小姐相送的，会让那姑姑觉得小姐在邀功，不懂规矩。等人走远，气红了眼的宝珠才瞪着风和质问道：“风和，你什么意思？那礼物明明是我家小姐准备的，你为何不让我说话？”风和冷哼了一声：“什么你们的，我们的，反正都是从娄家送出去的。宝珠妹妹这么较真儿做什么？难道你们淑云院还想从娄家分出去不成？”他还以为二奶奶是个老实的，怎料竟然教唆孩子们如此下他们奶奶的面子，他怎能不想办法帮奶奶出了这口恶气？还想越过他们家奶奶巴结皇子妃，他才不会让这主仆得逞。从娄府离开后，3王妃直接回到了单王府，丫鬟们迅速将沐浴的水准备好，她卸下一身的华丽，将自己沉进了满是牛乳的浴池中。丫鬟抱着一堆礼盒走了进来，小心翼翼地问道：“王妃，从娄府拿回来的这些礼物要怎么处置？”3王妃将婢女递来的面脂敷在了脸上，带着几分好奇地问：“那样的人家能有什么稀罕物？你瞧瞧他们都送了些什么？”丫鬟将那些礼盒拆开，清点好后回禀道：“禀王妃，有熏香、糕点、岐山米酒，还有2盒面脂。”面脂？那样的人家能用什么好面脂？3王妃嫌弃地撇了撇嘴，摆手道：“没什么新意，你们拿下去分了吧。”丫鬟欣喜地看了3王妃一眼，立即鞠躬谢了恩赐。等丫鬟要退出去的时候，3王妃又唤住了她：“你等等，王爷今日可回来了？”丫鬟心虚地抬了抬眼：“没有，可能王爷公务繁忙。”不待丫鬟说完，3王妃就气愤地拍了一下水面，她映在水面上姣好的容颜瞬间4分5散。什么公务繁忙？我还不知道他，人家老七娶了个乡巴佬，却当个宝贝儿似的，他却是见一个爱一个，我怎么就不如单妙竹了？3王妃把忍了许久的怒气都发泄了出来，眼中的光都暗淡了不少。可满屋子的婢女没一人敢回应，她只能抬手擦了擦眼泪，摆手道：“行了，都别杵着了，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婢女如蒙大赦，捧着东西就要往出走，但3王妃又想起了什么，开口将她唤住：“对了，马上就要中秋了，给父皇、母后、母妃的礼物你们再去检查一遍，记得给母后的面脂要最好的，我瞧她最近脸上长了斑，她那么端庄一个人，一定很介意吧。她是3皇子妃，该做的事一定要做得很好，定不能被那乡巴佬给比下去。”丫鬟知道这件事很重要，忙应道：“是，奴婢一定会仔细挑选，不让王妃操心。”娄府将几位贵人送走，许氏的魂儿才归了位，忙让吴妈妈扶她回海棠院休息去了。慕云舒带着孩子们往记明堂走，楚曼娘抿着唇将她唤住了。她板着脸看了几个孩子一眼，冷声道：“弟妹，今日的事你实在不该，一笔写不出2个娄字，不管哪个孩子丢了脸，那丢的都是娄家的脸。2位王妃难得能来娄府一次，咱们应该齐心给他们留下好印象才是。”慕云舒知道楚曼娘为何突然发难，她是在生修齐的气，气修齐撕开了她的虚伪，气千宁几个将她女儿比了下去。
慕云舒嘴角的笑如初生的月，莫名带着俯视和琢磨不透的意味。我不如大嫂学问好，大嫂还是将话讲得再直白明白一些，叫我知道我到底哪里做得不好，哪里丢了娄家的脸。楚曼娘捏紧了帕子，哑着声音道：孩子们白纸一张，你教了什么，他们就学什么，他们这般喜欢攀比显摆，实在不是君子所为。慕云舒抬着澄澈的眼睛直视着楚曼娘。是啊，孩子们白纸一张，教他们什么，他们就学什么，可同在一个屋檐下，为何有人教得会，有人教不会？孩子们只是将所学的展示出来，怎么在大嫂那里成了攀比？楚家这般谦逊，莫不是楚家子弟科考时教的都是白卷？第81章推心置腹，这怎么能是一回事？楚曼娘满眼委屈，我的意思是说，他们住在一个屋檐下，应该互相帮助，而非拆台。其中一个孩子丢了丑，他们又能得意到哪里去？原来大嫂也知道，拆别人的台并不能抬高自己。慕云舒的声音渐渐变得冷厉，我还以为你一个劲说孩子们资质平平时，是想不通这个道理呢。你……楚曼娘被慕云舒对得哑口无言，只能气恼地甩了下帕子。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算了，我与你说，你也不懂，以后你会明白了。只不过等到那个以后就迟了。她的希儿一定会嫁得很好，一定会出人头地，绝不是这几个小乞丐能比的。到那个时候，慕云舒一定会后悔，后悔没有亲近她的希儿。说完这话，楚曼娘再不停留，转身走了。听楚曼娘恶人先告状，宝珠简直要气疯了。小姐，她还有脸说咱们攀比邀功？风和把咱们的礼物抢走送人，到底谁在邀宠？慕云舒表情恢复了平静，其他的事情他懒得跟楚曼娘去争个面红耳赤，但涉及几个孩子，他是寸步都不会让。他朝后头的修齐几个看了一眼，你们随我去淑云院吧。修齐看着先生没有笑容的脸，心一下子就提了起来。难道先生真的为今天的事情生他的气了吗？他只是看不得那些坏人总是欺负先生。忐忑地走了一路，不知不觉已经到了淑云院。进了院子，慕云舒看着几个孩子，默默叹了口气。他让翠玉拿来了一根戒尺，走到修齐面前，严肃地道：今日的事，你可知错了？修齐扬起脸，眼睛里瞬间聚满了委屈的泪水。我只是不想让老夫人误会您，我们的学问明明是您和岑夫子教的，明明只有您是真心对我们的，楚先生何时正眼瞧过我们？修明和修培怕慕云舒责罚修齐，着急地围过来。先生，您别怪阿奇，我们没想让娄家出丑，我们只是不想您受委屈。千宁也过来抱住了慕云舒，先生，您要罚就罚我吧，别罚修齐哥哥，是我想让他帮我出这口气的。最大的修义看见几个弟弟妹妹给修齐求情，深深地皱起了眉头。他咬了咬牙，撩起衣摆朝地上跪去，然后将两只还略显稚嫩的手举过了头顶，郑重道：先生，是我没有管教好弟弟妹妹，才让他们闯了祸，您是打是骂都好，别生他们的气。修义年纪最长，想的也最多，若今天的事情给两位王妃留下了不好的印象，对娄府来说绝不是什么好事。娄家人因为这件事一气之下把他们赶出去都是有可能的。先生给了他们一个家，他们却没能保护好，这是他的错。小少年红着眼，双手因为恐惧而微微颤抖。要是娄夫人和楚先生他们不高兴，可以把我赶走，千宁他们几个还小，请先生不要责罚他们。说完这话，小少年的额头就要朝地上磕去。看着修义这样，慕云舒的心好像狠狠被重物撞了一下，又酸又涩。他将修义扶起来，哑声道：男儿膝下有黄金，以后除了跪天、跪地、跪君主，不可再胡乱弯下你的双膝，知道吗？修义少年老成，但他终究不过8岁，听慕云舒这般说，他鼻头一酸，眼泪一下子就从脸颊上滑落了下来。先生，慕云舒将修义揽进怀里，叹了口气，可知我为何招你们来淑云院？几个孩子抽噎着，齐齐摇了摇小脑袋。这是我住的地方，有我的地方就是你们的家，只要有我在，没人能把你们赶走，以后万不要再说什么离开的话了。少年隐忍许久，那长长的睫毛还是被泪水打湿了，听到慕云舒说他绝不会让他们任何人离开，终究忍不住将头埋在了慕云舒怀里痛哭起来。宝珠和翠玉看见这情形，也都难受的红了眼，走过来将其他几个孩子抱在了怀里。孩子们发泄了一会儿，慕云舒才帮他们擦了眼泪。我不是要责罚你们为自己辩白，只是有些事情不能只看眼前。他将目光落在了修齐身上，肃容道：你可知什么叫不谋全局者，不足谋一域？修义抿唇看向慕云舒，试探问道：先生是想教我们做事要考虑大局吗？这个大局不是娄府的，而是你们的未来。今天的事情，修齐虽然揭露了事实，可以把自己暴露在了众人眼下。好在老夫人是个眼明心亮的，不然你这点小心思怎么可能不被人察觉？你虽揭露了他，同时你自己也吃了亏，只是你不知道而已。顿了顿，他缓了神色，接着道：夺之往事，验之来世，参之平素，可则决之。在你们羽翼没有丰满之时，
一定要先学会保护好自己，其他的事由我，我不会让你们受到任何伤害。至于委屈，这个事情不能看眼前，何必争一时之气？孩子们的精力太宝贵，用在那些小人身上分毫都是浪费。几个孩子认认真真地听着慕云舒对他们说的话，将每一个字都刻进了心里。慕云舒怎么也想不到，因他今日的这几句话，在几年以后会造就出怎样的小怪物出来。与孩子们说了一通道理后，慕云舒还是让修齐将手伸了出来。他抬起戒尺在修齐手心里打了一下，忍着心疼说道：“我希望你记着今日的事，以后莫要再耍小聪明，用玉石去撞瓦砾。”夜风有些凉，可修齐心里却是暖暖的。原来在先生眼里，他是宝贵的玉石吗？他将手心紧紧握住，用力点了点头：“是，我记住了。”看孩子们哭了半天，觉着他们一定饿了，慕云舒便叫宝珠他们去给孩子们做点吃的来。谁料宝珠比孩子们哭得还凶，一个劲打嗝。慕云舒无奈，只能亲自到小厨房给孩子们做了几道菜。夜幕已至，月光倾泻而下，洒下一片轻雾。第82章何至于此？楼鹤云散之后，又去了一个酒局，这个时辰才得以回府。好在他喝的也不多，吹吹夜风便清醒了。路过花园时，竟听到隐隐啜泣的声音，惊得他出了一身冷汗。四处寻找了一下，才瞧见池塘边立着一个身形单薄的女子。女子穿着一身素衣，不是楚曼娘又是谁？他害怕楚曼娘做傻事，三两步冲了过去，将楚曼娘从池塘边拉了回来。曼娘，你要做什么？他这一拉扯，楚曼娘整个人如风筝般的向后倒去，直接跌进了他的怀抱。听到楼鹤云的声音，楚曼娘那失去焦距的眼睛才又渐渐有了神。鹤云，她似惊讶的喃喃了一句，然后拿着帕子将脸颊边的泪缓缓擦去。楼鹤云是一时情急才救下楚曼娘，在这样的地方与大嫂独处，她很是心慌。这么晚了，你怎么在这里？我叫人送你回。此，鹤云，楚曼娘抓住了楼鹤云的袖子，含着泪低声道：“我说过，我不求什么的，我只求你能照顾好心儿。你答应过，我会好好照顾她的。”楼鹤云知道没能认下心儿，让曼娘很着急，可他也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个样子。想了想，他只能安抚道：“你别急，过些日子我就把几个孩子都认到名下，到时候心儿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叫我爹爹了。你要把那几个孩子都认下来。”楚曼娘满眼的不可置信，她没想到楼鹤云竟是这般的打算，那岂不是说她的心儿和那几个小乞儿以后会是一样的地位？鹤云，我知道心儿的身份没办法站在阳光下，我们给你造成负担了。你若没办法对她上心，你该早点告诉我。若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我不如带着她去挑问河，现在也不会成为你的累赘。楚曼娘的话让楼鹤云有些莫名，他不明白楚曼娘为何突然这般伤心。从前他见曼娘身上总笼罩着忧郁和悲伤的气质，只觉得心疼，可当他也麻烦缠身，便觉得这种感觉既压抑又心烦。到底什么大不了的事，何至于如此？我没有这样想过，你别这样说。意识到楚曼娘是因为提起心儿才难过起来，楼鹤云追问道：“可是心儿出了什么事？那几个孩子欺负心儿了？”楚曼娘惨笑了一声，倚在水榭的石柱上，用帕子捂着嘴轻咳了几声。我说了你也不会相信的，说他有劳什子用。楼鹤云急道：“怎么会没用？如果真如你所说，我怎么会容那几个孩子？”楚曼娘却没有跟楼鹤云把话说清楚，换来一直在外头守着的风和扶着他朝前走了几步。走出不远，他顿住脚对楼鹤云道：“鹤云，你曾经说的那些话，我都快当真了，我是不是很可笑？我不求别的，只求你能照顾好心儿。若这样你也做不到，就早些告诉我，我想办法带心儿离开就是。是生是死都是我们的事，再与你无关。”楚曼娘没有打算与楼鹤云说得太清楚，心儿是楼鹤云的骨肉，她相信楼鹤云不会让自己的女儿受委屈。说完这话，她裙摆轻荡，缓缓离开了池塘，唯留下楼鹤云心烦意乱地站在原地。楚曼娘的话让楼鹤云心中很不是滋味，这让他想起他曾经说过会守护他一生的。站在水榭里吹了一会夜风，楼鹤云才落寞地回了清河园。可楚曼娘的话在他脑海里挥之不去，便叫满仓将照顾几个孩子的下人叫了过来，询问起今天发生的事情。下人们倒也没有说谎，只将今日的事情一五一十地说了。听到两位王妃来了楼府，楼鹤云先是惊讶了一会儿，随后又皱起了眉头。他是信任楚曼娘的，没怀疑他说希儿带病去学堂的事儿。而修齐对老夫人说的那些话，明显是故意捧杀，这孩子竟如此多的心眼。越想越生气，待楼鹤云知晓其他几个孩子被慕云舒叫去了淑云院后，便气冲冲地朝淑云院走去。进了院子，正见慕云舒和几个孩子其乐融融地围在一起用饭。慕云舒的脸上笑意满满，他从来都没有对自己这样笑过。见楼鹤云大步走过来，慕云舒脸上的笑容尽散，不用问也知道他是来做什么的。他起身淡道：“夫君这是又来我这里兴师问罪吗？”楼鹤云还没开口，就被慕云舒噎了一句，怒火一下子被堵在胸口，无处可发。
想到因为前几次的事让他与慕云舒有了嫌隙，他终是压下了怒火。我就是过来看看。他扫了孩子们一眼，蹙眉道：怎么不见仙儿？他病了，应是在休息。慕云舒给身边的千宁夹了口菜：我是他们的先生，不是继母，也不是奴仆。夫君想知道他的情况，应该去找他身边的下人才是。慕云舒的话让娄鹤云一下子清醒过来，他们还没有认下仙儿，慕云舒实在没有什么义务特殊关照仙儿。可他并不想看到云舒与仙儿生分，犹豫好一会儿才对慕云舒道：我听闻他今日表现不佳，但你也不要因此冷落了他。我说过的，几个孩子若是品性没有问题，我都会留下，所以你应叫他们学会友爱，而非攀比。娄鹤云的口气难得的软了下来，可话里话外还是在怀疑几个孩子故意孤立娄仙儿，让他出丑。修齐听到娄鹤云的这些话，瞬间明白了自己今日的不妥之处。他只是一时间占了上风，却引得娄大人怀疑，还因此连累了先生。放下手中银柱，修齐站起身，走到娄鹤云面前，深深的鞠了一躬。大人，今天的事是修齐莽撞了。当时镇国公老夫人夸赞我们，娄夫人却说我们的学问都是楚先生教的，我一时气不过，才想了办法告诉老夫人真相。先生已经教训过我了，以后我会坦坦荡荡做事，不会再这样了。说着，他将手伸出来，摊到娄鹤云面前：大人处罚修齐吧，不要错怪先生。第83章，我欲与君相知。小修齐手心被戒尺打过的地方还有些红，他这般直白坦荡的表露心声，反让娄鹤云觉得自己小题大做了。原来这件事的起因是出在曼娘和母亲身上，孩子们是为了维护慕云舒，并非像曼娘想的那样排挤仙儿而捧高自己。而且云舒竟责罚过修齐了，即便这孩子为了他才这样做，他也没有偏袒他。相比之下，娄鹤云发现爱胡思乱想的曼娘似乎才是真的小家子气了。娄鹤云自然是没有再处罚修齐，但他对仙儿也放心不下。听说仙儿又被接去了母亲那里照顾，便转身去了海棠院。进了院子，就听见屋子里传来孩子的啜泣声，又听见哭声，娄鹤云眉头都打了结儿。进门后，就见母亲抱着仙儿哄着，下人都退了出去，只有一个吴妈妈在一旁伺候着。娄鹤云不想让更多人知道他和仙儿的关系，便对吴妈妈道：你也下去吧，我有事要与母亲谈。吴妈妈应了声是，把手里的蒲扇放到一旁，悄悄地退出了房间。房间没有外人后，仙儿一头栽进娄鹤云的怀抱：爹爹，他们都欺负我，你什么时候才能把那几个小乞丐赶出去？仙儿实在受不了了。娄鹤云皱了皱眉，发现仙儿虽然眼睛都哭肿了，但中气很足，并不像生病的样子。仙儿，不要这样说修义他们，他们不是小乞丐。闻言，娄仙儿十分受伤的仰头看向娄鹤云：为什么不能说？他们就是小乞丐，是小偷，是强盗，他们跟娄家没有关系，为什么可以一直住在这里，吃我的，用我的？娄鹤云不可思议地看向娄仙儿，不理解他为什么能说出这样的话来。你在说什么？谁告诉你他们是吃你的，用你的？许氏闻言，紧张地将仙儿拉回了自己的身边，蹙眉看着娄鹤云道：你跟一个孩子生什么气？仙儿才是娄家血脉，那几个孩子当然是沾了仙儿的光，才会有今天。不是进了咱们娄家，他们这辈子都别想见到镇国公老夫人，更别提两位王妃。母亲，娄鹤云没想到竟然连许氏也这般想。那日马球会他看得清楚，老夫人分明更喜欢那几个孩子，换句话说，是因为那几个孩子和慕云舒，老夫人才会知道这京都城里还有个娄府才对。提起那几个孩子，许氏一脸怒意：仙儿说的没错，必须得想办法把那几个孩子赶走了，现在就学会给仙儿刨坑，害仙儿丢丑，以后还不得把咱们娄府都吞了去。经历了这么多的事，娄鹤云在许氏面前总算清醒了下来，没有再听他的挑拨，而是转头看向娄仙儿，问道：你觉得修齐几人害你？可若你能背诵出夫子教的文章，他们怎么能害得着你？许氏见儿子矛头竟转向了孙女，不乐意地道：不都说了仙儿病了，这2日没办法专心读书也是有的。娄鹤云却没有被许氏的话干扰，启蒙的文章不可能1、2日就能背诵通篇，你背不下完整的，背几句来听听。娄仙儿很少见到爹爹如此严肃的表情，他紧紧抿着嘴角，做出随时要哭的样子，一个字都没有吐出来。你一句也不会背？谁说他一句也不会？许氏急了，给娄仙儿使了一个眼色：我那日还听你在读诗，快给你爹爹背一篇。娄仙儿想了半晌，才委屈巴巴的开口道：上爷，我欲与君相知，长命无绝衰，山无棱。够了。娄鹤云失望的闭了闭眼，胸口的恶气堵得他脑子阵阵发昏。这种诗夫子不可能教给这么大点的孩子，只可能是大人教的，而能与仙儿接触的除了曼娘便是母亲。他心中忽然升起一丝迷茫，母亲一直说云舒是没规没矩的商户女，上不得台面，配不上他，可他教出来的孩子却那么优秀，一个一无是处的人怎么会有这种能力？反观母亲，他这都教了仙儿些什么？今日仙儿若能同修义几个一样，
完整将千字文背诵下来，怎么会闹出那样的笑话？娄鹤云长长叹了口气，苏荣看着娄仙儿，今日开始，你好好跟父子读书，不许再贪嘴耍懒，也不可以再找借口住到海棠院来。闻言，娄仙儿的脸色都变了，眼睛瞬间聚满了泪水。为什么？爹爹不想要仙儿了吗？听到这种以退为进的要挟，娄鹤云脑海里瞬间浮现出楚曼娘的影子。我是叫你用心读书，这跟要不要你有什么关系？你装病不读书就是不对，小小年纪，心思都用在什么乱七八糟的上面？我把你认回来，这娄家也不是你的。谁给你灌输的这种思想？娄鹤云口气不由加重了一分，吓得娄仙儿立即哭了起来。爹爹就我一个宝贝，书院院的东西当然都是我的，我为什么要学那些东西？我又不去科考，我为什么不能吃零嘴？祖母和娘亲都说女孩子要富养，我不要和那几个小乞儿待在一起，我不要。爹爹是坏人，你是坏人。娄鹤云没想到他只是让仙儿像其他几个孩子一样，他便这般不情愿，竟还记恨上了他，瞬间明白为何慕云舒会区别对待这几个孩子。慕云舒并不知仙儿是娄家血脉，在他眼里几个孩子都是一样的，当然那些又懂事又上进的孩子更叫他喜欢。他头痛的按了按太阳穴，并没有纵容娄仙儿，而是冷着脸换来了几个下人，让他们立即将娄仙儿送了回去。娄仙儿本不想回的，正想继续哭闹时，却看到娄鹤云满眼失望地盯着他，那没有温度的眼神瞬间让娄仙儿觉得不寒而栗，吓得他再不敢叫嚷，甚至闷着头打起了哭嗝儿。下人将娄仙儿抱走，娄鹤云才转头看向许氏，母亲，那日在庄子上，你哄仙儿留在云舒身边，莫不是就是告诉他，以后淑云院的东西都会归他所有？第84章回心转意。被儿子猜中，许氏讪讪躲闪了一下眼神，小孩子总要找个借口把他哄住才行。见母亲竟说得如此理直气壮，娄鹤云简直不知该说些什么好。他没有回来的几年，母亲一直是这样的吗？那云舒是不是受了很多的委屈？是要哄他，可也不能用这样的借口，您会教坏他的。而且你也不要经常接仙儿来海棠院，会让人起疑的。许氏不以为意地白了娄鹤云一眼，我说的又不是假话，你就这么一个骨血，淑云院的东西不给他，难不成要便宜那几个小乞丐？想也别想，你要是能行，倒是给我生一个金孙。你有了名正言顺的嫡子，别人再怎么惦记也没用。有了亲孙子，他当然会将亲孙儿牢牢捆在身边教养，谁还会在乎那个名不正言不顺的孙女？娄鹤云本是生气的，但听到嫡子二字，他眸色竟柔软了下来。也许他们有了自己的孩儿，一切都能迎刃而解了。女人最看重的就是孩子，等她有了自己的孩子，定会比照顾修一几个更加上心吧。希儿有了弟弟，以后也算有了依仗，这确实是两全其美的事。平静下来后，娄鹤云竟轻松了不少。这次中秋，他便将心意告诉他，他们能和和美美的过日子，他应该会高兴的吧。娄鹤云从未有哪一刻对一个节日这般期待过，甚至叫满福提前租了一艘画舫，准备与家人用过饭后，带着慕云舒去游湖。本来没有生病的娄仙儿，真的被娄鹤云给吓病了。楚曼娘得知娄鹤云竟对仙儿发了火，心中越发慌了。之前他从未想过会失去娄鹤云的，但现在却发现他们之间的距离似乎越来越远了。好在娄凤鸣的事情上，他拿出了一些银子，许氏如今对他还是颇为依赖的。他寻思如何能挽回在鹤云心中的地位时，风和急忙走了进来。大奶奶，天大的喜事！楚曼娘皱了下眉，现在他还能有什么天大的喜事？不由责备道：卖什么关子，快说就是。风和站好后回道：是三王妃，三王妃给您下了帖子，请您去单王府。楚曼娘一惊，万没料到竟是这样的事，不确定地道：三王妃怎么会请我？你可听仔细了？实在因为上一次马球会的事让楚曼娘丢尽了脸面，后来她给堂妹写信，堂妹都没有回。风和将帖子呈到楚曼娘面前，你瞧，白纸黑字写着呢，这回错不了。楚曼娘眸子里像是瞬间涌入一抹春光，接过帖子读了一遍，这才露出了欢喜的笑容。快，风和，快给我梳妆，三王妃有请，咱们一刻都不能耽搁。风和立即应了声势，扶着楚曼娘来到铜镜前，便给她梳起头发来。单王府，三王妃对着铜镜瞧了瞧自己的打扮，还是有些不满意，皱眉让婢女换了一只发钗过来。她瞥了一眼地上跪着的婢女，淡道：行了，起来吧，面脂是我赏给你的，你得了王爷的赏识，这也是命数。不过你要记得，这命我能赏你，自也能收回来。那婢女已经抖成了筛糠，因前些日子得了王妃的赏，她就一直在用娄家送来的那瓶面脂，本没当稀罕的玩意儿，也没省着，沐浴后便用来涂了身子。谁料这样用了半月，她暗淡的皮肤竟有了光泽，身上还带着淡淡的香气，整个人竟秀丽了不少。那日王爷应酬后回府，她伺候王爷喝醒酒汤，竟被王爷瞧中，直接收了房。王妃得知此事后，怎会高兴？见她确实与从前不一样了，还以为她偷用了她贵重的面脂，
差点打杀了他。好在他反应快，将楼府送来的面汁拿了出来，虽然只剩下小半瓶，但里面的味道与他身上的无异。王妃这才信了他。婢女朝三王妃磕了一个头，缓步退了下去。与此同时，三王妃身边的樊姑姑走了进来，向三王妃禀报道：“王妃，娄大奶奶来了，在外头候着呢。”闻言，三王妃点了点头，脸上换上了和煦的笑容：“换进来吧。”没多久，楚曼娘便带着风和缓步进了门。见了三王妃后，楚曼娘忙去行礼，三王妃却立即走过来拉住了她：“好了，也没旁人在，省了吧。”说着，她笑着拉着楚曼娘进了花厅，指了个离她最近的位置，叫楚曼娘坐了过来。都说岐山楚氏出淑女，我还不信，现在可是信了。三王妃照例夸赞了一句，然后亲亲热热的与楚曼娘聊起了天儿。楚曼娘有些受宠若惊，回话间有些拘谨，三王妃看在眼里，也没有多说，只笑着继续与楚曼娘闲聊。待聊到娄家二爷现在的职务，三王妃颇为惊讶地道：“娄大人德才兼备，只派了个司农4成吗？确实埋没了。”听三王妃提起这个话题，楚曼娘紧张地捏着帕子，许是想锻炼下二爷的心智。三王妃笑着点点头：“我知晓了，过几日我与王爷提一提，人才应当用起来，也没有一直磨练的。”这话让楚曼娘很是欢喜，像她这种情况是没办法离开娄家的。大凤律例虽然允许女子与男子合离，但双居妇却不能改嫁，所以这辈子她都与娄家拴在一起。贺云走得越高，她和希儿的日子也会越安稳。多谢王妃，有什么能用得到民妇的，王妃尽管开口，能为王妃效力，是我家的荣幸。三王妃勾唇浅笑，终于把话说到了正题上。倒也没什么大事，你上次送来的那几样东西我觉着不错，不知在哪里寻来的。原来是他的礼物讨得了三王妃的欢心。楚曼娘笑着回道：“不瞒王妃，那熏香是民妇自己调制的，点心和米酒都是我家乡特色。小时候娘亲就教了我制作的办法，王妃若喜欢，下次我便多拿些过来。”三王妃听了半天，却没有听到自己需要的，不由皱了下眉头，饮了一口龙团成雪。她笑着朝楚曼娘看过来：“这些倒也不急，就是那面汁我用着挺好的，不知是不是也出自大奶奶的妙手。”第85章慷他人之慨。面汁。楚曼娘怔了怔，她的礼物里可没有这样东西。忽地想起那日风和对她说的话，她说慕云舒似乎也准备了礼物，但风和没有给宝珠表现的机会，而是一起接过来送给了2位王妃。难道王妃想要的那面汁是慕云舒送的？意识到这一点，楚曼娘的心一下子就沉了下去。为什么是面汁？为什么偏偏是面汁？她的手一点点的收紧，心里烦躁的简直要发狂。三王妃见楚曼娘低着头不说话，以为楚曼娘想要拿捏她，眼里的暖色散了几分。怎么，不太方便吗？楚曼娘惶恐地抬起头，忙解释道：“不是的，只是这面汁做起来有些繁琐。”犹豫再三，楚曼娘还是没有将真相说出来。能攀上三王妃，这实在是不可多得的机会，她没办法把这机会让出去。况且慕云舒能弄到的东西，她自然也能。等到找到面汁献给三王妃，谁又知道这面汁曾经出自慕云舒那里？平静下来的楚曼娘为自己争取了一些时间，想要做出这面汁，可能需要一段时日。中秋宴还有半月就到了，三王妃没有那么多的时间等。她皱眉问道：“可是有什么稀罕物不好收集？你说来我帮你去寻。”楚曼娘连忙摇了摇头：“也不是，是制作过程比较复杂。三王妃知道好东西一般都急不得，但她现在只有半个月的时间了。”想了想，便道：“给你10日可够准备。”三王妃一直催促，楚曼娘没有退路，只能硬着头皮答应道：“民妇尽力吧。”闻言，三王妃满意的笑了起来，明艳如一朵盛开的牡丹。目的达到，她对楚曼娘的态度更加热络，还叫人在花厅摆了饭，留楚曼娘用过午饭，才叫人送她离开。回到楼府，楚曼娘还感觉自己踩在云端，深一脚浅一脚，有些不真实。三王妃送来许多礼物，楚曼娘叫人将这些东西送了一半去海棠院。听说楚曼娘从三王妃府回来，许氏亲自跑出来迎接，见到这么多礼物，脸都笑成了花儿。楚曼娘将事情挑挑拣拣说了一遍，还告诉许氏娄鹤云的职务不用太担心，等积累了一定的经验，定会守得云开见月明的。许氏大为欢喜，以为是楚家那边帮了忙，恨不得将楚曼娘给供起来。可回了如风阁，楚曼娘又心焦起来，只有10天的时间，她如何才能配出跟慕云舒一样的面汁？大奶奶，要不然咱们直接去跟二奶奶索要吧。风和提议道。楚曼娘皱眉，自我回来，她对我就冷冷淡淡的，怎么会将面汁送与我？而且她也开不了这个口，她突然去索要面汁，实在太奇怪了。风和忙道：“别说咱们需要，就说三王妃对上次的礼物很满意，所以需要再准备一份。咱们拿出1瓶去胭脂铺打听，总有人能知道这面汁的出处。”楚曼娘那含情的桃花眼亮了亮，欣喜地看向风和：“我发现你这丫头越来越聪明了，就按你说的办吧。”
有了主意，楚曼娘立即换了衣裳，带着风和来到了淑云院。此时阳光正好，没有晌午那般炙热，懒懒地洒了一地金黄。慕云舒坐在院子里的竹椅上看书，整个人像是镀了一层金光。楚曼娘来的时候正巧见到这一幕，这样岁月静好的样子，竟让他都生出了几分羡慕。听到脚步声，慕云舒缓缓抬起头，便见宝珠撅着嘴，一脸不情愿地禀报道：“小姐，大奶奶过来了。”慕云舒点了点头，合上书本对宝珠道：“去准备茶点吧，来了便是客。”他这从容的气度让楚曼娘不由扯了下帕子，真不知到底谁是长嫂，谁是大家族出来的世家女。可今日他有求于慕云舒，只能将心中那些嫉妒和不满都压下，勾起往日最擅长的柔和笑容，缓步走到了慕云舒身边，轻唤了声弟妹。慕云舒也没有表现出抗拒的表情，轻轻颔首，让翠玉搬了椅子过来。楚曼娘半坐在椅子上，看上去每个动作都极为端正，可在松弛的慕云舒面前，她却略显端着，那气势像是硬装出来的一般，十分生硬。她真不懂，一个商户女为何能有这般气质。慕云舒见楚曼娘一直盯着她不说话，疑惑道：“大嫂这样盯着我，可是我的穿着有哪里不妥？”楚曼娘尴尬地收回了眼神，这才缓了心神道：“怎么会？我来是为了三王妃的事。前些日子咱们送给三王妃的礼物，王妃颇为满意，还送了许多回礼过来。我寻思咱们也没有什么好东西能让王妃高兴，不如将之前的礼物再准备一份送过去，全了礼数。”慕云舒挑了挑眉，楚曼娘拿她的东西去结交三王妃，回头又这般理直气壮的叫她再备一份，这慷他人之慨的毛病到底谁惯出来的？慕云舒不解地看着楚曼娘，这种事大嫂自己做主就是，何须与我商量？楚曼娘千算万算，没想到慕云舒会跟她装疯卖傻，她脸色涨红地道：“原也不想打扰弟妹的，但那礼物中有一样是弟妹这里送出去的，我过来取上，省得弟妹再跑一趟。”慕云舒疑惑地看向宝珠：“有这事？”宝珠摇头道：“奴婢只记得那些礼物都是风和姐姐呈过去的，奴婢可没送什么东西。”风和见宝珠竟然不承认，急道：“你胡说！我那日明明从你手上。”风和，楚曼娘喝止了一句，缓了神色又道：“那日风和只是瞧着东西有些沉，这才搭了一把手，他没有别的意思。弟妹你不要多想，2瓶面脂能有多沉？”宝珠真是见识到了大奶奶的厚脸皮，她正想把那日的事清楚地说一遍，回头间竟发现楚曼娘正用一种期待的眼神看着她，她心里咯噔一下，恍然察觉到，如果自己顺着大奶奶的思路与她争辩，那就说明他们那日真的送了礼物，正中了大奶奶的下怀。这大奶奶当真阴险。第86章母亲，我有了。意识到这一点，宝珠立即改了口：“事情过去那么久了，我们家小姐实在记不清这种闲杂事，不知大奶奶说的到底是什么。”宝珠的话让楚曼娘语塞，回来之前她一直以为这个弟妹是极其好拿捏的，不然也不会给娄家卖命，真没想到她竟是那泥土里的泥鳅，看得着抓不着。既然婉转的不行，那就只能来直接的了，反正那面霜她是一定要拿到的。收敛了神色，楚曼娘拿出了大嫂身份，板着脸道：“弟妹也不用跟我绕圈子，我不信你不记得自己送了什么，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娄家好。上次的礼物我瞧了，大部分的东西都是从我这边出的，弟妹这边只拿了2瓶面脂，虽然少这一份面脂也不算什么，但也是你对娄家尽的一份心，就别磨蹭了，差人去取吧。”慕云舒笑了，眼底的光如彩霞映在琉璃上，耀眼夺目。娄家的人总是能换着法儿的给他讲笑话，既然不算什么，那我就不献这个丑了，娄家也不差我这份心。他已经是过了轮回的人，怎么会被这几句阴阳给拿捏了？他就是不给，楚曼娘又能奈他何？楚曼娘一睹，发现慕云舒竟是软硬不吃，心里一下子就急了起来：“弟妹，我好声好气过来与你商量，你这是什么态度？不过2瓶面脂而已，又没让你拿什么贵重的东西，你何至于这般推三阻四？”宝珠翻了一个大大的白眼：“2瓶面脂而已，大奶奶真敢说？那面脂做工复杂，是他家小姐费了许多事才制成的。大奶奶也说就是2瓶面脂而已，为何这般不依不饶的？莫不是大奶奶连2瓶面脂的银子也不舍得出？还是说我们这面脂有什么特别？”顿了顿，他又道：“我们小姐已经不理家了，二爷都吩咐过了，只让我们小姐专心养病，旁的事一律不用管。我家小姐长家这些年，也没叫大奶奶时不时拿点心意出来吧？”被宝珠戳破了心思，楚曼娘瞬间恼了，又听楼鹤云静这般护着慕云舒，她心里更加不是滋味，疼得站起身。她气道：“2瓶面脂能有什么特别？你既然不想帮娄家，那就算了，说这些有的没的做什么？”她不能让慕云舒知晓三王妃是奔着她的面脂来的，那样慕云舒的尾巴还不翘到天上去，婆母对她的态度一定会转变，到时候她在这个家更是步履维艰了。风和，我们走。翠玉端着茶碗过来时，只瞧见楚曼娘主仆气冲冲的背影，她不解地问道：“谁又惹这位主了？”
小心又跑到哪里哭去。宝珠噗呲一声笑了出来，又觉得翠玉说的事很有可能发生，不由担心地道：小姐，这大奶奶要不到面枝，不会又闹什么幺蛾子吧？叫她闹去吧，清静的日子我也过烦了。慕云舒笑得云淡风轻，他的目的就是让楚曼娘着急呀。朝宝珠投去一个赞赏的目光，你刚刚说的很好，以后继续。宝珠红了脸，她还怕自己没克制住脾气，给小姐惹了麻烦。小姐，奴婢发现大奶奶真的有些奇怪，好像提到二爷时，她的表情就有点不正常。慕云舒垂下眸子，拿起茶筅，在翠玉点好的茶上面勾勒出了一对鸳鸯的轮廓，然后竟端起茶碗，将茶均匀洒在了地上。他在心中喃喃，敬这对苦命的鸳鸯，也盼他们早日修成正果。两位王妃和镇国公老夫人到访娄家的事很快传了出去，娄家一下子引来了不少目光，就连娄鹤云在太平仓的日子也好过了许多。这日好些天没有登门的娄燕婉坐着软轿回了娄府，一进门便叫许氏和楚曼娘等人好一阵惊讶。从前娄燕婉打扮的也很隆重，但那些首饰都是过了时的款式，只能勉强撑撑场面。可今日她打扮的大为不同，头上那翡翠发钗绿的惹眼，脖子上的东珠更是个个饱满，光可见人。更重要的是，娄燕婉脸上满是春风，没有涂胭脂，竟有了一抹红光，整个人都精神了不少。娄晴见到这样的娄燕婉，凑上去询问道：几日不见，大姐姐怎么变了样子？有吗？娄燕婉羞涩地摸了摸自己的脸颊，我们娄家血脉好罢了。说罢，她便叫下人抬了些礼物进来。嫁出去这么多年，这还是娄燕婉第一次往家里带正儿八经的礼物，且每人都有份，更是叫许氏等人惊讶不已。将礼物分好，她拿着最贵重的一份送到了楚曼娘面前，笑着道：也不知曼娘你喜欢什么，别嫌弃就好。楚曼娘哪里会不清楚娄燕婉为何要送她礼物，她定是从婆母那里得知她去单王府做客的事。虽然知道娄燕婉是无利不起早的性子，她还是颇为得意的将礼物收了下来。许氏瞧娄燕婉买了这么多东西，有些担忧的问道：你怎么带这么多东西回来？懿德可知晓？娄燕婉含羞道：这就是懿德让我带回来孝敬母亲的。蔡懿德既然对娄燕婉好起来，让许氏更加莫名。难道就因为两位王妃来了娄府一趟，竟能让女婿有这么大的转变？正当许氏疑惑之时，娄燕婉凑到许氏身边，低声道：母亲，我有了。你有了？许氏大喜过望，差点从座位上站起身来。大女儿出嫁多年没能怀上孩子，一直以来也是她的心病。什么时候有的？既然有了，怎么还乱动？不知道歇着？还不足1月。确切的说，是她小日子一直未来，寻了大夫来问，大夫说很有可能是怀了，不过要再过些日子才能确定。但她有预感，这次一定是有了。哎呦，你这丫头还没有到3个月，你怎么能到处说？再把孩子惊着。许氏虽埋怨，却也是高兴的，立即吩咐下人去将三王妃送的极品燕窝熬了，给娄燕婉补身子。母亲，我还有件喜事要跟您说呢。娄燕婉凑近许氏几分，神秘兮兮的在许氏耳边嘀咕了一阵儿。第87章其乐融融。半晌后，许氏惊讶地看向娄燕婉：真的？真挣了这么多？娄燕婉颇为得意，都说做生意很难，现在她才发现，这些对于她来说一点都不难。慕云舒之前是占了人脉的便宜，他之前若也认得商行的人，早就家财万贯了。许氏的脸色有些不确定，实在是这些日子大女儿做的事并不太靠谱。娄燕婉说的是东珠的生意，她在这生意上尝到了些甜头。今日听闻有位珠宝商家里出了事情，想要撤回资金，但聚宝斋那边的商队已经离开，这购货的钱不好退出来，他便动了把那位夫人手中货票买过来的心思。可他手上的资金有限，想到母亲为3弟的事筹了几千两银子，便跑过来想要许氏入股。许氏本有些疑虑，但看见女儿穿金戴银，出手阔绰，也有些动心了。想到若是真能挣些银子，把永乐楼的窟窿补上，那娄家的危急就算顺利度过了。于是他将长女留了下来，仔细询问起这生意的事。翠玉很快就把这个消息带给了慕云舒：小姐，大姑奶奶好像怀孕了，看来那几位夫人与她说的那个怀子的偏方奏效了，夫人他们都很高兴呢。慕云舒闻言有些惊讶，他是真没想到事情会这般的顺利。没到1个月，娄燕婉就怀上了，看来真是没少做努力。且让他们乐趣吧，体会到鲜花着锦，烈火烹牛，以后的苦日子才更加有趣。已经快到中秋，可太阳依旧毒得很，刚过40就晒得行人抬不起眼睛。马车上，慕云舒将罗三交过来的账本仔细看了一遍，满意的点了点头，叫马掌柜那边可以准备收网了。罗三收了1个多月的东珠，看着每日不停花出去的大把银子，他心里就像装了只没头苍蝇，都心神不宁。要知道这些收东珠的银子几乎是二奶奶的全部身家，真不敢想这笔买卖要是有什么闪失，二奶奶该怎么办。听到二奶奶说终于可以收手，罗三也松了口气。是，
奴才把您送到镇国公府，回头就去一趟聚宝斋。慕云舒又说，对了，你与那几位夫人说，还要劳他们陪楼宴晚，再演几日戏。二奶奶放心，那几位夫人说了，今年夏日多亏了咱们宝信堂送了解暑驱瘟的良药，才叫他们干活的长工无病无灾，这些事他们都记着呢，以后还有更多来往，不必计较这点小事。罗三颇为骄傲地应道。慕云舒嗯了一声，将账本放好后就不再说话。很快马车就停到了镇国公府大门前，月容早在这里候着了，瞧见楼府的马车便迎上来，扶着慕云舒下了车。您可来了，老夫人一早就在花厅等着您了。慕云舒笑着说了一声，劳姑娘带路，便随着月容朝国公府内走去。此时镇国公府的花厅里，七王妃单妙竹与几个女眷在陪老夫人打叶子牌，旁边独留莫归一个男子。几个女眷一边打牌一边打趣着莫归，说的仍是他何时成亲的这个话题。也不知什么样的人物能进得了咱们小公爷的眼，小公爷再不急，国公爷可是要急疯了去。老祖宗，就是您太纵着他，实在不行，咱们一起帮您把他给绑了，给他选个合适的姑娘，按着他把堂给拜了。这主意好，等成了亲，他就知道成亲的好了，没准3年抱俩，2年抱仨。这话音一落，满屋子的女眷都笑了起来，听得莫归耳膜直痛。老夫人笑骂道，你们几个嘴上没把门的，这种事怎么能当着这小子的面说？用的时候可就不灵了。这话又是让几个妇人一阵哄笑。单妙竹没有几个婶子辈的女子豪放，但也笑着对老夫人道，只许的亲事不光是您的心病，也是母后的心病。母后说了，等中秋时定要将各家未出阁的端庄姑娘都叫进宫来，总能选出一个合适的。闻言，莫归的眉头瞬间蹙成了一个疙瘩。他只是过来给祖母请个安，怎么就进了盘丝洞？正打算起身离开，黄嬷嬷就跨了进来。老夫人，娄二奶奶过来了，就快到院子了。闻言，莫归先是一怔，脑海里很快浮现出那女人的样貌。可他很快想起慕云舒并非莫府女眷，他一个男子在这里着实有些不妥，这才转身对老夫人道，祖母有客，孙儿先退下了。老夫人知道莫归很忙，叹了口气，朝他摆了摆手，去吧，别一天到晚不着家，中秋必须回来。老夫人对这孙子实在太了解了，一办起案子什么都顾不得了。莫归应了声是，与几位婶子伯娘点了下头，转身退出了花厅。可听见葫芦门那边有脚步声渐渐逼近，他竟顿住了脚步，正犹豫要不要与慕云舒相见，就听那脚步声越来越近，莫归莫名有些心慌，竟转头退进了花厅一侧的偏厅。慕云舒随月容进到院子里时，并没有看见莫归的身影。老夫人见慕云舒过来，笑着朝他招了招手，让他直接坐到早已经为他准备好的座位上来。莫家各房婶子朝慕云舒看了过来，一个个都瞪大了眼睛，稀罕得不得了。我说咱们怎么就失宠了？原来老祖宗是遇到仙女了。你们瞧人家这皮肤是怎么长的，又白又嫩，像是能掐出水似的。我要是能有这样细的腰，莫老四的眼珠子都得粘在我身上。一向淡定的慕云舒被莫家几个婶子夸赞的脸都红了。老夫人无奈地嗔了几个妇人一眼，拍着慕云舒的手笑道，别理这几个破皮破落户，他们嘴上没一句正经的。慕云舒并没有在意几位长辈的话，他听说过莫家的这几位媳妇都是陪着夫君上过战场的，是不拘小节的女英雄，心中敬佩的紧。于是很礼貌地朝几位长辈行了礼，这才又坐下来看着他们打牌。坐在一侧的单妙竹看着慕云舒，柔声道，这次请你过来其实是我的主意，可能有些冒昧了，希望你别在意。第88章不守苟得。慕云舒并没有因为七王妃的客气和热情感到无措，只从容笑道，怎么会，王妃言重了，有事王妃直说便好。单妙竹有些羞涩地摸了摸自己的脸颊，我请你过来是为了上次你送给我的那瓶面脂，你可还记得？说起这件事，差点闹出误会。因他素来节俭，礼物中的面脂和熏香他便留下来自己用了，不成想只10几日的功夫，他的皮肤竟水润白嫩了许多。叫来身边的姑姑问过，以为这面脂是娄家大奶奶送的，便想请娄大奶奶过府询问一下这面脂的出处。巧的是那日进宫正好遇到了镇国公老夫人，便与老夫人聊起了这件事。老夫人别的事情不知晓，但慕云舒的事情她还是打听过一二的，知道他因生病毁了容貌，近些日子才恢复回来，便猜着面脂并不是娄大奶奶所送，因此今日便叫人请了慕云舒过来。慕云舒刚刚见到单妙竹时，就已经猜出他是为了面脂的事情，颔首道，当然记得。见慕云舒答应的痛快，单妙竹也没有绕圈子，诚恳地说，是这样的，那面脂我用着很有效，马上要到中秋了，我也没什么能拿得出手的，便想把这个作为礼物送与皇后娘娘。请你来就是想问问你这面脂是从哪里买来的。还有一点单妙竹没有说，皇后娘娘脸上长了一些斑点，她那样体面的人应该对此十分在意。她愚笨又没背景，帮不了王爷什么，若能让皇后娘娘开心，也算是没给王爷丢脸。慕云舒道，不瞒七王妃，这面脂是我按照祖父留下的方子配出来的，
市面上许是没有。这样啊，单庙主有些吃惊，没想到慕云舒竟还会调制面汁。那可否麻烦你帮我调制2瓶？你放心，我自不会白让你出力。几瓶面汁不值什么。慕云舒笑着应了一句，转身就对翠玉道：你去给宝珠传个信，让他将我存在院子里的玉容汁送去齐王府吧。翠玉应了声是，立即退出门去办事了。单妙竹没见过慕云舒这般痛快的人，发现老夫人看人的眼光确实独到，与慕云舒聊得越发投缘。两人正说着话，花厅里突然窜进来一只毛茸茸的白球，眨眼间就朝慕云舒扑了过来。众人还没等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就见那毛球已经跳到了慕云舒的怀里，兴奋地撒着欢儿。看清那毛球后，慕云舒都愣住了，眼里迸发出巨大的惊喜。阿旺，真的是你！嗷嗷！阿旺将小脑袋在慕云舒怀中蹭了蹭，叫声几乎都破了音。偏厅里的墨龟听见这声音，透过屏风的缝隙，朝花厅里望了过去。阿旺居然跟这女人这般亲近，他许久没见她，去齐王府接她的时候都没见她这般兴奋。而且这狗子怎么一点规矩都不讲，竟往人姑娘的怀里钻？回头他该好好训训她才是。不知道是不是有所感应，阿旺往偏厅的方向看了一眼，耳朵不由耷拉了下来。他委屈地哼哼了2声，然后往慕云舒的怀里缩了缩，似乎在寻求庇护。慕云舒哪里知道阿旺所想，他一直沉浸在与他相逢的惊喜之中。镇国公老夫人瞧慕云舒与阿旺这亲热的样子，惊奇地道：云舒，你认得阿旺？慕云舒也愣了一下，阿旺这名字是他取的，就算阿旺被别人收养，也不应该再叫这个名字。寻思了一下，他还是坦诚地将自己与阿旺相识的过程讲给了老夫人，只不过隐去了与这小家伙潜意识的缘分。当时救下他，便给他取了阿旺这个名字，希望他能健忘成长。原来是您救了他。追着阿旺而来的阿四在门口听到了慕云舒的讲述，惊讶极了。娄二奶奶救了阿旺，那岂不是说在破庙救下主子的人也是娄二奶奶？怪不得他家小公爷对娄二奶奶的事情这般上心，这还真是缘分。阿四走过来给老夫人和七王妃等人行了礼，又笑着对慕云舒道：奴才就说为何给这小家伙取了别的名字，他都不应，只听到阿旺这个名字才有反应，原来是您给他取了名字。屋子里的人都大为惊奇，没想到这狗子居然这般知恩重情。说起来他与慕云舒也就只有一面之缘，竟然记到现在。老夫人也感叹慕云舒与他们家的缘分，再次可惜她已经嫁到了娄家。一屋子人高高兴兴地说着话，花厅外忽然又传来一阵脚步声。听到这声音，阿旺有些躁动不安地朝慕云舒身后躲了躲，似乎很不想看见等会儿要进门的人。慕云舒正疑惑时，门外的人已经跨进了花厅。老夫人，西河来给您请安了。一进门，走在前头的娇俏姑娘便笑着跟老夫人打了声招呼。这姑娘16、17岁，衣着华丽，怀里还抱着一只白黄相间的小狗，身后跟着3、4个丫鬟。这姑娘慕云舒在马球会那日见过，就是长公主府的西河郡主于月溪。于月溪进门时，脸上本挂着灿烂的笑容，可当她瞥见慕云舒抱着阿旺后，眉头就不由自主地皱起来。她知道知许哥哥养了一条黄耳，这才也带过来一只，本是想借着这个机会与知许哥哥多亲近亲近的，可这叫什么？阿旺还是阿福的狗儿，根本不理他，见了他就躲，连碰都不让他碰。他抱着狗儿追了一路，跟着跑到花厅来，不想这狗儿竟钻到了别的女子怀中。这可是知许哥哥的狗，他怎么可以跟别的女子亲近？她才是他以后的女主子。于月溪抬起头，又朝慕云舒的脸看了过去，那眉头皱的就更深了。他记得这女人是一个小官的妻子，在马球会那日，知许哥哥还为她解围来着。以为人妇不好好在家里相夫教子，总出来抛头露面，真是令人讨厌。慕云舒感受到了于月溪那不善的目光，他不知道这西河郡主那眼神里为何藏着厌恶，但他并不想多生事端，便抱着阿旺朝于月溪扶了一礼，参见郡主。第89章众星捧月。慕云舒的客气却没有得到于月溪的半个眼神，他直接忽略了慕云舒，只抱着狗儿走到老夫人身边，献宝似的道：老夫人您瞧，我新得了只黄耳，它极通人性，已经能听懂很多口令，没准以后能帮知许哥哥一起查案呢。慕云舒就坐在老夫人身边，于月溪走过来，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他没心思与一个小姑娘争宠，便起身退到了一边。老夫人隐隐皱了一下眉头，但这种场合她也不好说于月溪什么，若她因为这点小事为云舒出头，那才是真的给云舒招惹麻烦。因此她只弯唇笑了笑，看着于月溪怀里的狗说道：你这么喜欢查案，以后得求圣上封你个女官做做。老夫人插科打诨，想将这话题糊弄过去，私心里她极不想让孙儿与长公主府有任何联系。镇国公府已经极尽荣宠，他们与大长公主府联姻绝不是什么好事。可惜他那个儿媳就是不明白这个道理，3天2头把这西河郡主往府里头请。老夫人真怕这婚事结不成，以后结了仇。墨家几位婶子见慕云舒站着，
忙将他叫到身边，几人围在一起逗弄起阿旺来。阿旺见到慕云舒高兴得不得了，一个劲用自己的小脑袋蹭着慕云舒的手，耍宝似的将尾巴摇成了一朵花。西河郡主见墨家长辈都围着慕云舒和那只叫阿旺的黄耳，觉得自己被冷落了，面子上有些挂不住，挽着老夫人的手臂撒娇道：“老夫人，我们吉祥会的东西可多了，我叫他给你表演一个吧。”西河郡主想要表现，老夫人也没有理由拦着，便点头随他去了。于月西瞧众人都朝他投来了好奇的目光，勾起唇角，从怀中拿出了一个皮质的小球，在吉祥面前晃了2下。那叫吉祥的花狗瞧见皮质小球，立即兴奋起来，盯着那个小球跃跃欲试。于月西拿着球假装朝外头扔去，吉祥只迅速的回头望了望，却没有追出去。众人因此发出一阵笑声，夸那吉祥真是聪明。于月西满意的扬了扬下巴，十分享受这种众星捧月的感觉。可回头间，他却发现有2个人并没看向他，挨在一起低语着什么。又是这个慕云舒，他是故意落他面子吗？怎么别人都在瞧他，就他拉着七王妃说话？于月西深棕色的瞳仁闪过一丝遏制不住的怒意，掂了掂手中的小球，竟然将小球朝着慕云舒的方向扔了过去。小球飞出，吉祥也如离弦的箭般扑了出去，而那个方向正是慕云舒和单妙竹所站的位置。吉祥的速度很快，还张着大嘴，露出尖尖的牙齿，惊得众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就连偏厅里莫归的瞳孔都放大了几分。吉祥这样扑过去，很有可能伤到慕云舒和单妙竹，就算侥幸没有受伤，将2位姑娘的衣裳扯坏，也会让2人失了颜面。单妙竹脸都被吓白了，她其实很怕黄耳，只不过大家都喜欢，便强撑着没露出怯意。她正拉着慕云舒询问这些被驯化了的狗会不会咬人，便见西河郡主的那只狗儿猛地朝他们这边扑了过来。看着那狗儿张着血盆大口朝他扑来，单妙竹整个人惊得不知所措，脸上血色褪尽，完全忘了躲避。小心！就在吉祥冲过来的一瞬间，慕云舒下意识伸出手臂，将单妙竹拉到了自己身后。那吉祥根本不顾前面有没有人，猛地撞了过来，桌子被他撞得一歪，桌子上的茶杯、碗碟尽数倾倒，大部分都砸在了慕云舒的身上。阿旺见状，那乖顺的表情瞬间消失不见，噌地从慕云舒怀中跳脱，直接将吉祥扑倒在地。他凶狠地朝吉祥亮出尖牙，紧紧盯着吉祥，眼神充满了警告和威胁，似乎在说，如果他敢伤害慕云舒分毫，他就直接咬断他的狗头。刚刚还兴奋异常的吉祥瞬间就怂了，被阿旺踩在脚下，连挣扎都不敢，只从嗓子眼里发出惊恐求饶的吭叽声，朝于月溪投来无助的目光。于月溪见自己训练的黄耳竟然一招就被阿旺制服，气得脸色煞白。没用的东西，还不滚回来！这话只是指责吉祥没能很好的完成任务，却完全没有给慕云舒和七王妃道歉的意思。他素来看不上这出身低微的皇嫂，根本没把这事放在心上。墨家的人都暗暗皱了皱眉，走到慕云舒和单妙竹身边，关切地询问他们是否受伤了。慕云舒的冷静和反应是他们没有想到的，他们还以为刚刚那一幕会将这2个姑娘吓个好歹。单妙竹惊魂稍定，却也粘了一手的冷汗。他感激地看着慕云舒说：“真是多亏了你。她是皇家妇，今日若因这狗儿受惊失了态，以后怕又多了一件被宗父们取笑的话题了。”慕云舒摇摇头：“没什么，王妃没有受伤就好。我没事，可是你的裙子……”单妙竹满脸歉意地看着慕云舒的裙摆，为了保护她，茶盏里的茶汤全都泼到了慕云舒身上，弄脏了她的裙子。去给云舒找一套合适的衣裳吧。镇国公老夫人脸色有点不太好，七王妃若在他们府里出事，他们如何跟齐王交代？好在云舒丫头帮他们护住了七王妃，避免了不必要的麻烦。就把我存在西院的那些衣裙拿过来，多拿几件让云舒选一选。这些衣裳都是先夫人为小公爷未来的媳妇准备的，黄嬷嬷也没想到老夫人会将这些衣裳拿出来送给娄二奶奶。黄嬷嬷也没犹豫，转身就退下了。慕云舒正想说不必这么麻烦，黄嬷嬷的身影已经消失在门口。没过多久，黄嬷嬷就捧了6、7套衣裙过来，呈到了慕云舒的面前，笑着说：“娄二奶奶选一件吧。”慕云舒怎么好真的去选，直接拿了最上面的那一件，感谢道：“那便却之不恭了。”于月溪看着那做工精美的衣裙，气得暗暗捏紧拳头。第90章换衣风波。于月溪听季夫人说过这衣裙的来历，小公爷的娘亲出身名门，因为身子不好，知道看不见自己儿子成婚，便为未来的儿媳准备了许多礼物，其中就有名家绣制出来的几件成衣。瞧见这衣裳的料子和做工，于月溪便知道这衣裳定是先夫人留下的。凭什么老夫人把这么名贵的衣裳送给慕云舒？这些将来都应该属于她的。老夫人！于月溪急急唤了一声，拧着眉头对老夫人说：“这衣裙送给娄二奶奶会不会不合适？”她想提醒老夫人，这些衣裙是先夫人为儿媳妇准备的呀。老夫人却看着慕云舒，露出十分慈爱的笑容：“没什么不合适的，衣裳放在那里也会积灰，难得遇到合适的人，能让她有个归处。”
于月溪咬了咬唇，慕云舒怎么会是那个合适的人？他才是。可老夫人已经做了决定，她实在没有立场反对。不过她很快就又平静了下来。这些名家秀制的衣裳对身材仪态要求特别高，慕云舒一个商户女，气质绝对撑不起这些衣裙。等看到她穿出来时不伦不类的样子，老夫人就会知道什么样的马就该配什么样的鞍了。准备等慕云舒出丑，于月溪也就忍下了怒意，只瞧着黄嬷嬷将那套淡绿色的衣裙呈到了慕云舒面前。因为翠玉被慕云舒派去办事，便由黄嬷嬷扶着慕云舒去了偏厅。偏厅里的摆设相对简单，除了平门后的一张拔布床外，左右还放了2扇屏风和一些漂亮的盆栽。黄嬷嬷指着偏厅内侧的那扇花梨木屏风，柔声道：“您进里头换吧，老奴在这儿给您守着。”慕云舒谢过了黄嬷嬷，便接过衣裳绕到了屏风的后侧。此时的阳光正好透过高墙和竹叶的缝隙，从窗子洒进来，星星点点地落在了慕云舒的身上。她缓解衣带，露出修长白皙的脖颈，碎发散落在脖颈上，被阳光染成了金色。莫归站在雕着五幅图的屏门后，正好可以看见慕云舒的背影，看见那如明珠美玉般的人。莫归烦躁地垂下了眼睛，他被堵在这个角落里，如果被人发现，估计又会惹来不必要的麻烦。深邃的瞳孔闪过一丝幽光，莫归懊悔自己刚刚没有离开，别过头想要再退后一些，谁料他的衣摆竟然刮在了屏门上，发出了细微的响动。谁？慕云舒刚刚褪下外衫，便听到了这莫名而来的声音，急忙将外衫又披在了身上。别急，老奴过去看看。黄嬷嬷也听到了声音，安抚了慕云舒一句，朝屏门的方向走过去。莫归这辈子都没做过如此丢脸的事，若让黄嬷嬷发现他在此，那岂不叫慕云舒认为他是偷窥女子换衣的登徒子？暗暗咬了咬牙，他瞥见身边盆栽里的鹅卵石，快速拿出一颗，朝窗外掷了出去。石子落地，发出啪的一声响。黄嬷嬷惊觉这声音是从窗外传来的，退后2步，对慕云舒说道：“是外头的动静，我去瞧瞧。”慕云舒心中有些不踏实，正想阻拦，可黄嬷嬷已经提着衣摆出门。这声音能骗得过黄嬷嬷，却是骗不过慕云舒。但慕云舒不敢声张，他不知道屋子里的人是谁，是男子还是女子，对他有没有恶意。犹豫了一会儿，他试探地隔着屏风问道：“不知阁下是不是府里的人？惊扰了您休息，实在抱歉。”小女这便离开。莫归就知道自己骗不过这小狐狸，如果他离开，祖母那一屋子人定会问他缘由，自己多半会被堵在这个侧厅。他若不出声，以慕云舒这般谨慎的性子，也不会相信屋子里没人，一定会绕过来查看。外头的黄嬷嬷用不了多久就会回来。莫归拧着一双剑眉，抿着嘴唇从屏门后走出来，飞快拉住慕云舒的手腕，将他带到角落里。突然冲出一个人，慕云舒惊得险些喊出声来。莫归防着他出声，伸出大掌捂住了他的嘴。也不知是慕云舒的脸太小，还是莫归的手太大，手掌照在慕云舒的脸上，直接将他的半张脸都遮挡住了。莫归将慕云舒堵在墙角处，微微弯身看着他，一只手捂着他的嘴，另一只手在自己的嘴边竖起了一个噤声的动作。慕云舒本是有些害怕的，但看清莫归的脸，他那琉璃般的瞳孔不受控地震动了2下，嘴唇微动，似乎在说：“是你。”莫归感觉到手心的温热，一阵酥麻从掌心传遍他4肢百骸，险些让他松了手。定了定神，他低声对慕云舒说道：“我无恶意，你不必怕。”都这样了，还叫无恶意？慕云舒气结，真的很想狠狠咬这个登徒子一口，可又怕弄出声响引来更多的人，他只能低声回答：“你先放开我，为何每次见面都要以这种方式？放开你可以。不过我劝慕夫人出去后别乱嚷嚷，毕竟若有人发现你换衣时被别的男子瞧见，吃亏的不是我。”慕云舒瞪着圆圆的眼睛看着近在咫尺的莫归，忍怒道：“我一直以为小公爷是个磊落男儿，没想到这般无耻。你快放了我，我一个商户女的名声怎么会有小公爷值钱？”莫归没想到慕云舒已经猜出了他的身份，微微有些错愕。本只是想提醒慕云舒一句，可是看到他这样抗拒和警惕，他竟然生出一些烦躁。看来还是让他误会了，现在又实在不是解释的时机，只能无奈地将手从他脸上移开。莫归不再用力，慕云舒也很快就挣脱了他的束缚，从屏门后退了出来。两人拉开了一些距离，莫归一下子注意到慕云舒手臂上的血迹，他目光一暗，这才发现他胳膊受伤了，定是被打碎的茶盏划伤的。他竟然没有用这件事向祖母邀功，实在不像他的性格。看着慕云舒那被血染红的袖子，莫归最终还是妥协的，转身从多宝格上拿出了一个药盒，将里面放置的药瓶和棉布拿了出来，走回到慕云舒身边，想帮他包扎，发现弯着身子真的很累，也不等慕云舒拒绝，直接掐住他的腰，将他抱到了他身后的小岸上。第91章互相试探。慕云舒惊慌挣扎了一下，莫归蹙着剑眉冷声道：“不想被人瞧见就别动。”说罢，他掀开慕云舒的袖子，娴熟地给他上起药来。慕云舒其实是极怕疼的，但他不想让老夫人担心，所以忍着痛，
没有叫人发现他受了伤。此时墨龟给他上药，伤口传来了锥心的疼痛，让他整个人都站立起来。墨龟的动作一顿，在心中冷哼了一声，又在跟他演戏，想博取他的同情。他真是昏了头才会给这个女人包扎。抬头时发现慕云舒的鼻尖竟出了一层薄汗，放在身侧的拳头也捏得死紧。他皱了下眉，手上的动作到底轻缓了许多。慕云舒见墨龟真的没有恶意，也冷静了下来，看到后头的拔步床，猜测他只是在这儿休息，是他误打误撞闯了进来，才闹出这样的误会。为了缓和两人间的尴尬，慕云舒问道：“小公爷的伤好些了吗？”已经猜出了墨龟的身份，许多想不通的事情也迎刃而解了。怪不得应该落下腿疾的小公爷会安然无恙，原来破庙里的那个乞儿就是他。墨龟听到慕云舒的声音，微微抬起眼睛，正好对上他清澈的瞳仁。你医术不错，就是有些费衣裳。这话让慕云舒一怔，这才想起那日为小公爷清理伤口时，将他的衣裳都撕开了。慕云舒耳尖微红，实在不该聊到这个话题上的。墨龟瞧见慕云舒吃瘪的样子，嘴角不自觉上翘了几分。两人安静下来，可这样的气氛让人更加心慌。慕云舒总是能听到通通的声音，也不知是对方的心跳还是自己的。犹豫了一会儿，他还是开了口：“小公爷，马球会那日民女对您说的事，希望您考虑一下。”闻言，墨龟脸上的笑意尽散，眼底闪过一丝寒意。他并没有忘记慕云舒在马球会上对他说的话，他说他粗通占卜可以帮他趋吉避凶，还说他父亲会在北边遇到麻烦，可父亲被调去了东部平乱，根本没有去北方。这女人处心积虑地骗自己，到底为了什么？正当两人间的气氛又变得凝重之时，侧厅外黄嬷嬷的声音传了进来：“应该是几只鸟儿将什么东西碰倒了，老奴瞧过了，没有人，二奶奶不用担心。您要是换好了，老奴就进来了。先等一下。”听到黄嬷嬷的声音，慕云舒的心紧张的砰砰跳了两下。他坐在小案上，面前是国公府的小公爷，他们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若被黄嬷嬷看见这情形，他会怎么想呢？现在就出去吗？可他还没有换衣裳，这样出去会令人起疑。墨龟能从慕云舒脸上看出他的惊慌，瞧见他那纤长的睫毛因紧张而轻轻颤抖，他的心像是被什么骚动了一下，有些发痒，滚动了下干涩的喉头。墨龟别过眼，迅速将祖母送与慕云舒的那套衣裙拿了过来，丢到了慕云舒头上。“我不会看，你快换上吧。”说罢，他飞快转身，消失在屏风之后。花厅里，众人等了许久都不见慕云舒出来，不禁有些担心。单妙竹朝偏厅的方向看了一眼，说道：“怎么去了这么久？要不要叫人去看一眼？”于月溪勾起嘴角，眼底露出了几分讥讽：“不会是衣裳不合身吧？若因衣裳不合适被困在偏厅，实在有些尴尬。”老夫人正打算再叫进去看看，侧厅的小门便被人从里头推开。黄嬷嬷扶着一身绿衣的慕云舒缓步走了出来。看见慕云舒，众人都有些怔愣。这衣裙并不花哨，甚至没有什么特别的绣样点缀，只是恰到好处的线条，更衬得人素雅出尘。叶地长裙每晃动一下，都好像撞到了人的心尖上。这衣裳穿在慕云舒身上，非但没有分毫的不合适，反而像是特地为她晾制的。平心而论，西河郡主长相也很出众，但她压不住这素色。若这衣裳穿在西河郡主身上，未必能穿出慕云舒的效果。好，真是不错，我还怕这些衣裳再无法见到天日，现在真是物尽其用了。老夫人由衷地赞了一句，看着托盘里的其他几件衣裳，对黄嬷嬷说：“剩下的几件也都给云舒拿回去吧。”于月溪看见众人眼中的惊艳，气得直咬牙，又听老夫人要将其余的衣裳全都送给慕云舒，她登时急了：“老夫人，这怎么可以？”老夫人皱了下眉，淡淡的说道：“云舒在我府上受了惊，我送她2件衣裳，押金再正常不过，为什么不可以？”老夫人这样的身份鲜少发脾气，但今日她实在有些不高兴。可于月溪千娇百宠，在公主府没有人不让着她，并没有太在意老夫人的脸色，只急道：“老夫人，您知道知许哥哥的性子的，要是叫他知晓有人穿了他母亲留下来的东西，他肯定会不高兴的。”老夫人并未与别人说起这衣裳的来历，于月溪竟然知晓，不用问也知道是季氏告诉他的。为了讨好西河郡主，季氏真是什么都敢往外说。几件衣裳，老身还做得了主，不劳郡主费心了。于月溪并不是缺这几件衣裳，可这本应属于他的东西，他就是不想被别人分走，还是慕云舒这种身份低贱的人。见老夫人不听他的劝说，他鼓着腮帮子看向站在门口的阿四，大声道：“阿四，你不是说知许哥哥在花厅给老夫人请安，怎么不见他人？既然老夫人不愿意听他的，那他就让知许哥哥亲眼瞧瞧。以他那样冷漠的性子，若是看见一个陌生的女人穿着先夫人留下来的衣裳，估计会毫不留情的让慕云舒将衣裳脱下来。”想到那个场景，于月溪眼底闪过一丝兴奋，瞪着阿四说道：“说啊，知许哥哥去哪了？你怎么没跟在他身边？”阿四被问的一怔，小公爷刚刚确实来了花厅，
他也正纳闷他家爷去了哪儿，被西河郡主这么一问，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回答。第92章打脸解围。阿四支吾的说不出话，吉祥突然站起身，跑到了通往侧厅的小门前，用爪子刨了2下侧厅的木门。于月溪蹙眉看向吉祥，问道：吉祥，你在做什么？吉祥看了于月溪一眼，他嗅得出阿旺身上的味道，偏厅里也有那种味道。可是于月溪并不能完全理解吉祥的意思，他疑惑地朝偏厅的方向望了一眼，然后转头看向黄嬷嬷。偏厅还有其他人？老奴没见到其他人。黄嬷嬷立即回道。慕云舒也紧张地看向偏厅，但他不能开口阻拦，因为此时他若开口，那西河郡主只会毫不犹豫地闯进门去一探究竟。于月溪并没有怀疑到莫归头上去，如果知道许哥哥刚刚在屋子里，估计早把慕云舒一脚踢出来了。他正打算转身退回来，但吉祥却又汪汪地叫了起来，而且声音越来越洪亮。一旁的阿旺看不过去，再次冲上去将吉祥按住，然后从喉咙里发出一阵凶狠的低吼。于月溪皱了皱眉，越发觉得偏厅里有古怪，于是伸手就将偏厅的门给推开了。然而还不等他瞧清楚偏厅里的情形，花厅的正门处便走进来一个高大的身影，男人宽肩窄腰，身材修长，别人要费力才能跨过的门槛，他轻松就迈了进来。瞧见这个男子，于月溪瞬间对那个偏厅失去了兴趣，欢快地走了过来。知许哥哥。莫归垂眸看了于月溪一眼，冷淡地皱了皱眉，郡主慎言，您的兄长是几位殿下，臣不敢见远。见莫归跟他撇清关系，于月溪眸色暗了暗，不过想起他对谁都是这个样子，很快就又恢复了心情。看见莫归去而复返，老夫人不解地道：你怎么又回来了？莫归想到刚刚的事，耳根微红，握拳轻咳了2声道：我来找阿旺。蹲在慕云舒脚边的阿旺，这借口挺好，下次不许用了。知许哥，你来的正好，老夫人刚刚送了娄二奶奶几身衣裳，你看看觉得如何？于月溪一脸天真地道。听到这句话，屋子里的人都变了脸。虽然慕云舒已经成亲，可叫一个外男品头论足也着实不妥，并且莫家人都知道莫归那古怪的性子，他若是不喜，就连帝后都未必给面子。正当人们害怕莫归会说出什么惊人的话，会让慕云舒难堪，莫归却是十分平静地道：祖母给的定然是好的，我绝不觉得都是好的。这话一出口，人们的表情更加惊讶了，就连老夫人都暗暗挑了挑眉头。他知道孙子是孝顺的，只要是他做的决定，孙子不会忤逆。但像今日这般给面子的情况也极其罕见，他顶多扫一眼便离开了。于月溪不明白小公爷为何毫无反应，去年的事情还历历在目，那时他不小心打坏了先夫人种下的一盆兰花，知许哥哥看着他的眼神可是几乎要杀了他。慕云舒可是穿了他娘亲留下来的衣裳，他怎么能无动于衷呢？以为莫归是没有认出这衣裳来，于月溪小声在莫归耳边提醒道：我不是说老夫人送的东西不好，知许哥哥，您仔细看看，这好像是先夫人留下的。郡主好像对我娘亲留下的遗物很感兴趣。怎么，长公主府缺了郡主的吃穿，要你总是盯着我们国公府的东西？莫归的声音越发冷沉。不是，我没有。西河郡主都快急哭了，她根本就不是这个意思啊。听着孙儿将西河郡主对得面红耳赤，老夫人失笑着摇摇头。她看向身边的黄嬷嬷，说道：云舒在我府里受了惊，老身赠她几件衣裙，这么简单的事应该不会被人说嘴吧？黄嬷嬷哪里看不出老夫人这话是说给西河郡主听的，若今日的事情传出什么不好听的话，郡主的嫌疑最大了。老夫人多虑了，娄二奶奶帮了咱们这么多，咱们送些回礼是应该的，要是有人吃饱了闲的瞎编排，老奴第一个不依，定要跟他好好理论理论。老夫人满意的笑了笑，那就好，别让我这个老糊涂好心办了坏事就好。听到老夫人的自嘲，众女眷都走过来笑着打趣了几句。莫归并没有去看慕云舒，目光只从他手上的手腕处略略停顿了一下，很快又垂头看向他身边的阿旺，沉声道：还不走？阿旺不舍得用脑袋蹭了蹭慕云舒的裙摆，又从喉咙里挤出奶唧唧的哼哼声，听上去极为可怜。莫归暗暗翻了个白眼，冷道：好好叫。哦！阿旺抱怨的吼了一声，气哼哼的抬起了小屁股，朝莫归的方向走了过去。可走一步他回3次头，看得慕云舒心都化了。他真的很想问问莫归是否能让他将阿旺带回去几日，可看着男人阴沉的脸，他终是没能开这个口。莫归等了半晌，见慕云舒没有说话，捞起阿旺上前跟祖母告了退，转身离开了花厅。门口的阿四朝慕云舒等人做了个揖，也急急地跟了上去。老夫人朝慕云舒招了招手，别理那个混小子，女娲娘娘估计是用冰疙瘩捏的他，天生是个没温度的。慕云舒倒不在意莫归对他的态度，只是在想其他的事情。为何莫归不愿意相信他呢？难道国公爷没有被差去混同江？一碰到小公爷，事情好像就有些脱离他的掌控，这种感觉实在不太好。可他现在不能叫人看出他的心思，只能收敛了情绪，又坐回到老夫人的身边，与众人聊天去了。
于月熙见莫归离开，根本没心思再留下来，随意向老夫人扶了一礼，带着一众婢女也离开了花厅。瞧着于月熙离开的背影，老夫人叹了口气，对慕云舒道：“今儿让你受委屈了。”慕云舒没想到老夫人会这样说，他知道于月熙的身份，她虽然是郡主，可比圣上亲生公主还要娇贵。老夫人能为了她多次敲打于月熙，已经是极大的爱护了。她并非不谙世事的小女孩。您送了我这么多贵重的衣裙，还说叫我受了委屈，这样的委屈我愿意多受几次。第93章娄大人的秘密。听着慕云舒竟然开起了玩笑，老夫人捂着肚子笑骂道：“你们瞧瞧，这可真是个精明的。”大家哪里听不出老夫人言语中的宠爱，都跟着凑去了几句，很快又围坐在一起打起叶子牌来。说着说着，就又说到了慕云舒配置的玉容之上。见几夫人都很感兴趣，慕云舒也没有小气，应承下一次做好定会分给大家。这玉容之的效果虽好，可我还是有一件事要与几位婶子伯娘讲清楚。老夫人和几位夫人见慕云舒表情变得郑重，不由得好奇起来。莫四夫人紧张地问：“可是有什么副作用？是不是用时间长了，皮肤会溃烂，变得人不人，鬼不鬼？要是这样，她说什么都不敢用了。”慕云舒被莫四夫人的想象力逗笑了，摇头道：“当然不是，若是那样，我怎敢拿给各位婶子？”老夫人也嗔了莫四夫人一眼：“你呀你，少看那些鬼啊神啊的画本子吧。”莫四夫人拍了拍胸脯：“不会烂脸就好，不烂脸什么苦我也吃得。”慕云舒没想到莫家人都这么有趣，忍笑道：“不必吃苦，只不过……”他附耳对莫四夫人说了几句。莫四夫人闻言噗呲一声笑了出来：“我当什么呢？若是有效，这算什么？”其他几位夫人被两人的哑谜说得心痒痒，都凑过来询问这里到底有什么禁忌。等听了莫四夫人的话，众人都捂着肚子笑了起来。不当紧，不当紧，到时候咱们每人抹一脸，谁都别笑话谁。一屋子女眷又哈哈的笑了起来。老夫人撑着眼角的皱纹，骂道：“你们这些个泼皮，老身真是活活被你们笑出两条褶子来。”莫四夫人一拍大腿：“那感情好，到时候我伺候您敷玉容脂，您先用了，就没人敢笑话我们了。”众人说笑着，太阳很快就挂在了山腰。再不舍，慕云舒还是要回楼府，又叫黄嬷嬷备上了许多礼物。老夫人这才放慕云舒出了门。镇国公的莫竹轩练了一个时辰的枪法，莫归将长枪丢给了阿四，拿起汗巾擦了擦身上的汗。阿四将长枪立在了蓝椅上，这才转身对莫归道：“爷，娄二奶奶已经顺利从国公府离开了。”知道了。他只是担心西河郡主会在国公府闹出什么事，而不是担心慕云舒。在心里反复想了2遍后，莫归的心情终于平稳了一些。他拿起衣衫披在身上，正准备去沐浴，就见那毛茸茸的狗子不知道叼了什么东西，正开心地摆弄着。莫归狐疑地皱了下眉，盯着阿旺问道：“你叼的什么？”阿旺听到莫归的声音，身子就是一僵，竖着的耳朵动了动，夹着尾巴就要逃开。看着阿旺这心虚的样子，莫归就知他没干什么好事，滚回来。阿旺知道逃不掉，耳朵瞬间耷拉了下去。他不情愿地转回头，张开嘴巴，将叼着的东西吐到了莫归面前，竟是一个女子的香囊。不用说，莫归也能猜出这香囊是谁的。他太阳穴突突跳了起来，双手插在腰间，瞪着阿旺问道：“长本事了？你偷的？”阿旺显然十分抵触偷这个词，不乐意的嗷嗷叫了2声。莫归捏了捏眉心，弯腰将地上的香囊捞了起来，严肃地对阿旺道：“没收。”他将香囊放进怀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觉得贴着香囊的胸膛竟有些灼热。爷，派出去打问消息的人回来了。这时阿四从院外跑了进来，还带着2个皇城卫干办。莫归走到水缸边，舀起一碗水，侧眸看了那2人一眼，没有说话，只将碗里的水一饮而尽。2个干办显然是了解小公爷个性的，毫不拖泥带水的抱拳道：“禀指挥使，属下按照您的意思，派人暗中保护着国公爷。今日收到消息，国公爷他们本已经打算回城，可突然收到上头指示，要转去混同江一带，明日就要出发了。”莫归穿衣上的动作一顿，剑眉都拧到了一起。父亲要去混同江？那干办不知小公爷为何突然这么激动，心都跟着颤了一下。是的，混同江就在北部，难道那个女人说的话真的会发生？莫归垂下幽深的瞳仁，里面像是照不进半点光，黑不见底。半晌后，他将衣裳穿好，对阿四说道：“带上几个人，今夜随我出城。”阿四知道小公爷出现这样的神色，一定是有要紧的事情发生，不敢耽搁，很快就退下去安排了。莫归系好腰带，提起放在蓝椅上的一把长剑挂在腰间，正打算离开时，刚刚没有开口的另一名干办立即上前了一步：“指挥使，您叫属下查的事情也有眉目了。”莫归看了他一眼，这才想起让他去查了娄鹤云的事。那干办将几张搜集到的资料交给了莫归，莫归随意扫了一眼，便知娄鹤云这人如他所见，就是实力跟不上欲望的那种人。他确实任劳任怨，
可世事轻微，也不懂变通，十分死板。太平仓那个职务还是很适合他这种人的，若是好好干，想要升职也不是没可能的。他烦躁地翻了2页，本不想再看下去，可忽然看到了纸上的一行字，眸光一凛，莫归震惊地看向那干办，娄鹤云有个女儿。干办抱拳回道，说是有个5岁大的女儿，在齐州时被带在身边，很少带出门，但咱们皇城卫想要扎还是瞒不住的。那他的这个女儿呢？莫归沉声问。干办不明白小公爷为何会对娄大人的女儿这般感兴趣，犹豫着开口道，这个好像娄大人回京前就派人送回来了，至于送到了哪儿，属下也不清楚。莫归将那几张纸揉成一团，然后说道，那就去查清楚。干办很是不解，娄鹤云这样一个无名小卒有什么好查的？皇城卫人手本来就紧，他实在想不通娄鹤云与最近的案子有什么联系。他正想询问，就听莫归又沉声道，隐蔽点，别叫人发现你在查他。干办一愣，想起小公爷从不无的放矢，也许娄大人是什么要案的突破口，立即来了精神。是，属下一定仔细的查。第94章无中生有。回去的路上，翠玉看着老夫人送给慕云舒的一箱子衣裳，稀罕的连连赞叹，小姐，这些衣裳真好看，这软烟罗的料子奴婢都没有见过。还有齐王府的谢礼，虽然齐王妃出身一般，但出手还是挺大方的。她将玉容枝送过来后，齐王妃立即就差人送来了不少稀奇玩意给小姐。慕云舒弯了弯唇角，翠玉虽然比较冷清，可怎么说都是女孩子，怎么可能不喜欢漂亮的东西呢？会有的。她喃喃地说了一句，说给自己，也说给宝珠，一切都会有的。这一世她不会再把钱财贴补到娄家去，她会慢慢积累自己的财富，让身边人过上安稳富足的生活。回到娄府，慕云舒觉得府里的气氛不太对劲，下人们看着他的样子有点慌张，他心下微沉，担心孩子们出了事，便加快了脚步朝记明堂走去。有个扫洒的丫鬟瞧见慕云舒朝记明堂的方向走去，紧张地跑过来向慕云舒行了一礼。二奶奶，您快回淑云院吧，夫人和大奶奶他们都去了您的院子。翠玉极为惊讶，上前一步问道，他们去淑云院做什么？小丫鬟已经是多嘴了，不敢再说别的，提着扫把就退开了。慕云舒略一沉吟，便已经猜到了楚曼娘的目的，眼底寒霜笼罩，对翠玉说，走吧，回淑云院。当两人回到淑云院时，就看到院子里站了许多人，下人们在四处寻找着什么，把院子弄得一团糟。宝珠和其他几个小丫鬟被几个粗使婆子死死地按在墙上，而许氏、楚曼娘等人则坐在院子里的石桌边，悠闲地看着下人们做事。看到这种情况，翠玉气愤地大声喊道，你们在干什么？谁允许你们进淑云院的？然而这怒吼声只是让那些下人停顿了一瞬，当他们看见许氏那沉冷的脸色时，便又立即干起活来。等慕云舒走进来，许氏和楚曼娘等人才有了反应。看到他穿着的这身衣裳，许氏的脸登时就绿了。你去哪了？你出门时可不是穿着这身衣裳的。你是不是背着我儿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慕云舒还没有问他们在干什么，许氏就来质问他，真是叫慕云舒大开眼界。在母亲眼里，我去见镇国公府老夫人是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还是说你们见不得人的事情干多了，看什么都是鬼祟卑劣的？顾不得跟许氏争吵，他疾步走到狼狈的宝珠身边，对压着他的婆子冷道，给我放手。虽然只有简单的几个字，可慕云舒声音里的含义还是让几个婆子抖了一抖，下意识将人给松开了。挣脱桎梏的宝珠含着泪跑到了慕云舒身边，哽咽道，小姐，您可算回来了。慕云舒看着宝珠手臂上的淤痕，眸光又沉了几分，擦去她脸上的泪，安慰道，别怕，到底怎么了？宝珠忍泪回道，奴婢本在院子里打扫，夫人突然带着人就冲了进来，说是大奶奶前2日来咱们院子丢了东西，非要让咱们把东西交出来，可咱们根本没捡到什么玉佩，奴婢给夫人解释，他们不听，说什么都要冲进院子搜查，奴婢没用，奴婢没能拦住他们。看着宝珠满身的伤，也能想到她刚刚受了多大的委屈。慕云舒将她揽到身后，朝许氏和楚曼娘看了过去。楚曼娘本觉着自己站里又有许氏撑腰，没什么好怕的，可看到慕云舒这极具压迫感的眼神，她还是不由自主地走上来，向他解释道，望弟妹谅解，我的那块玉佩真的很贵重，其他什么东西让你们拿去都无所谓，但那块玉佩是真的不行。宝珠忙道，我们根本就没有见到过大奶奶丢失的玉佩，那玉佩不在我们淑云院。楚曼娘叹了口气，在不在的找过才能知道，其他的地方我与母亲都寻过了，若非如此，我也不会来弟妹这里。丢东西是假，觊觎她的东西才是真吧？慕云舒看着楚曼娘那虚伪的脸，不由笑了。趁着我出门的时候进我的院子，你们这不是在找东西，是在做贼。什么你的院子？许氏站起身，指着慕云舒怒道，这是娄府，一砖一瓦都是娄家的，曼娘在你这里丢了东西，不到你这里来寻，去哪里寻？说着
他朝丫鬟仆妇们再次挥手，继续找你们的，这个家做主的是我，我看谁敢拦着。听了许氏的话，楚曼娘嘴角轻勾，看向慕云舒的眼神带上了几分挑衅。因为他与三王妃的关系，他说什么许氏都会应，今日不把舒云院翻个底朝天，下人不会停下。慕云舒不是不愿意将面之方子拿出来吗？那他就自己来找，还要当着他的面找。即便慕云舒知道他的目的也无所谓，看着他生气，又拿自己没有办法，他才觉得那口憋在心里的恶气终于是吐了出来。弟妹放心，找到玉佩我们就走，一定不会叫人将你屋子里的东西弄坏。他回头看着屋子里的风和等人吩咐着，你们小心着点，书架上也瞧瞧，也许哪个丫鬟没注意，随手将玉佩夹在书里也是有可能的，将那些书都翻开看一看。是。风和他们手上动作不停，大声地应了一句。慕云舒淡然的脸上染上了晕色，经历了这么多，已经很少有人能让他动怒了，可楚曼娘真是不断的在刷新他的底线。他若阻拦，便有私藏玉佩的嫌疑；若不阻拦，祖父留下的那些医书就放在书架上，很有可能被那些丫鬟查到。从前真是小瞧了楚曼娘，怪不得潜意识这女人可以藏得那么深。看着风和带着那些丫鬟将祖父留给他的书籍一本本扔在地上，慕云舒眼神中夹杂着风暴。翠玉，去报官吧。片刻后，慕云舒冷喝了一声。听到这句话，许氏大惊失色。这么点事，你就要闹到官府去？慕氏，你还要不要脸？第95章颠倒黑白。楚曼娘心中也是一慌，她那玉佩是编造出来的，查起来若是露出什么马脚，那她就得不偿失了。而且官府的人一来，她就没办法让风和继续找方子，所以她绝不能让慕云舒去报官。弟妹，你这是干什么？我也没说就真的怀疑你，若你这里没有，我们自会离开，你怎能因为这点小事报官呢？娄家人都不想把事情闹到官府去，一直躲在后头的娄晴也走过来，对慕云舒劝道：二嫂，东西在不在你这里，让人搜过就知道了，为何要报官啊？你这样不是叫外人看咱们娄家的笑话？你也知道这是笑话，看来你们知道这种行径会被人不齿，可就是没脸没皮的要这般做。慕云舒扫了娄家众人一眼，冷声对宝珠和翠玉吩咐道：不必管他们，去报官，东西是不是咱们拿的，官府会给咱们清白。你见慕云舒竟要把事情做得这般绝，许氏火气上涌，抬起胳膊就要朝慕云舒的脸上打去。我是你的婆母，你居然敢如此忤逆我，你这是大不孝。可他身子太笨了，慕云舒只往后一躲，他就扑了个空，差点将自己摔了出去。慕云舒看也没看许氏一眼，带着宝珠、翠玉和院子里的丫鬟就朝外面走去。家丑不可外扬，许氏怎么可能叫他去报官？瞪着那些粗使婆子吼道：还不拦住他们！这一吼让院子里瞬间就乱了起来，婆子们去拉扯宝珠和翠玉等人，而舒云院的人使劲往外冲，一时间人仰马翻，叫声连连。住手！你们在干什么？一众人拉扯到娄府门口，忽听到男子的一声厉喝，众人瞧去，便见娄鹤云大步绕过影壁走了进来，后头还跟着报信的罗三。娄鹤云今日散值的比较早，罗三在半路遇见了他，便将人请了回来。看着满院子的狼藉以及躺在地上扭打的丫鬟仆妇，娄鹤云头顶的青筋直跳。见到娄鹤云，楚曼娘有些心虚的垂了垂眸，可想到自己有正当借口，起来舒云院搜查是母亲带的头，便觉得实在没什么好慌的。他捏着帕子急急走到娄鹤云身边，哀声道：鹤云，你快劝劝弟妹吧，母亲只是想帮我找到丢失的玉佩，也不知弟妹为何如此生气，怎么都不许我们查，因此起了争执，这是因我而起，是我的错，你劝劝弟妹，叫她不要生母亲的气了。娄鹤云只知道家里出了事，却不知晓到底发生了什么，听楚曼娘这般说，怎么都觉得这件事是慕云舒的不对，若是磊落让母亲查就是了，他推三阻四的做什么？许氏也被吴妈妈搀扶着从后头追了过来，脚伤让他疼得满头大汗，指着慕云舒对娄鹤云怒道：你这媳妇真是无法无天，我的话她不听也就罢了，你看她把我伤成什么样子，今日我说什么都要重重罚她，你把她给我带去佛堂跪着，让她好好在里面思过，反省一下到底什么是一个儿媳该做的，想不明白不许她出来。翠玉一听许氏竟然想软禁他家小姐，登时急了：二爷，我们小姐根本就没有伤害夫人，是夫人要打小姐，没有打到自己崴了脚，这跟我们小姐有什么关系？宝珠也哭道：二爷，你莫要听信他们的话，事情不是大奶奶说的那样。不待宝珠把话说完，风和便走上前，一巴掌扇在了他的脸上。主子说话哪有你插话的份儿？谁教你的规矩？可他话音刚落，耳边就响起了更为响亮的巴掌声，打得他眼睛都有些花了。慕云舒冷冷甩了甩手：我身边的人你也敢动手？这又是谁教你的规矩？风和被打懵了，顶着红肿的脸，委屈又无助地朝娄鹤云看了过来。二爷，那块玉佩对大奶奶真的很重要，奴婢也是替大奶奶着急。说着
他竟朝慕云舒跪了下来，一边磕头一边道：“二奶奶，求您把玉佩还给大奶奶吧！只要您把玉佩还给大奶奶，您怎么打奴婢都行。”娄鹤云也是震惊的，他从未见过慕云舒动手打人的样子，记忆里的他都是低眉脸目，小心翼翼的。他真的变了，变得不一样了。那他对他的感情是否还如一？他想看到慕云舒向自己投来求救的目光，可惜他看到的只有冷漠。既然不是你拿的，为何不肯让人查？他烦躁地问了一句。宝珠从没发现二爷居然这般蠢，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更何况他们的目的根本不是找到什么玉佩。二爷，我们小姐没说不让查，我们想离开，就是想让官府来查个清楚明白。可他们不让我们去，还叫人拦阻我们，这到底是谁心虚？你们要去报官？娄鹤云这才明白慕云舒这是要去京兆府。他既然敢去见官，可能这件事真的与他没有关系。大嫂，会不会你把东西忘在哪里了？见娄鹤云脸色有所松动，竟然开始质疑他，楚曼娘心头就是一紧。鹤云，不是我们害怕报官，是母亲怕这事传出去会影响娄府的名声，在家里处理那就是家事，为何要惊扰到衙门？娄晴看着慕云舒这一身华服，也凑过来低声道：“二哥，大嫂说那日他只来过淑云院的，玉佩不会掉到别的地方。二嫂不是说他已经没有银子了，怎么会有钱买这么漂亮的衣裳？不会是把玉佩当了换了这些衣裙吧？”许氏一听，觉得娄晴说的有几分道理，怪不得慕云舒敢去报官，原来已经把玉佩当掉了。这恶妇想把事情搞大，说他们冤枉他，博取儿子的可怜，挑拨他们母子的关系，还真是歹毒啊！楚曼娘趁机拱火道：“哎，当就当了吧，我本也打算拿出来当掉贴布家里的，弟妹既然拿去当了，说一声就好了，何苦闹这一出？衙门的官爷可不会被这种小伎俩糊弄过去，若被查出真相，二弟也跟着你丢人。”第96章撑腰的来了。听众人提起慕云舒的衣裳，娄鹤云也仔细地打量起他。这身衣裳他从未见过，一看便知是绝好的料子，定是价格不菲。他刚刚只觉得慕云舒今日很特别，却没想到他为了变得漂亮，竟当掉别人的玉佩，为自己添置衣裳，心中顿时升起一股怒火。家里已经周转不开了，他怎么还能这般的铺张？你这个样子还不如从前，至少从前的你知道勤俭，不会做这种上不得台面的事。我说过的，我既然娶了你，就不会嫌弃你。回去吧，衣裳脱下来退回去，把玉佩赎回来。这话让慕云舒不怒反笑，那笑容如天边的云，一触即散，只剩下无尽的嘲讽。他从前是很节俭，把金银嫁妆赚来的银子都贴补给了娄家，他们活得风光，他却是灰头土脸，以至于让这男人以为他就该是如此，真是可笑。说完了吗？说完就一起去衙门吧。看到慕云舒那完全没了温度的眼神，娄鹤云心中一堵。你没有拿玉佩，这些衣裳是从哪里来的？母亲和大嫂怎么可能无缘无故的冤枉你？一点点小事也要闹得鸡飞狗跳，我已经够累了，能不能让我省点心？他们不会无缘无故冤枉我，可是你会。冰冷的寒气附着在慕云舒双眸之上，一字一顿地对娄鹤云道：“你分得清何为黑，何为白吗？肯定分不清楚，不然也不会如此颠倒黑白。娄大人，你嫌麻烦，御史只想找一个可以认错的人，可这个人不是我，要么随我去衙门，要么让开，别挡路。”慕云舒，娄鹤云被慕云舒这番话气得脸色涨红，他是这个府里的主君，怎么能被人扣上不明是非的帽子？他上前扭住慕云舒的手腕道：“你看看你现在成了什么样子？你的端庄和教养呢？”因气愤，慕云舒眼神越发锐利透亮，像是被溪水冲刷过的玉石。男人的心思真的可笑，端庄时会嫌你无趣木讷，风情时又嫌你上不得台面，总之不合他意的责任都在女子身上。他用力甩开了娄鹤云的手，他们生事，我却要宁人。娄大人做事还真是公允，这件事我本身也没指望娄大人来解决，不劳你费心。听慕云舒一口一个娄大人，娄鹤云的心都要被撕开了。他没想过让他受委屈，可这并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啊。二爷，这些衣裳是老夫人今日送给我家小姐的，还有这些礼物都是老夫人和七王妃送的，根本不是当什么玉佩换的。翠玉终究是没有忍住，开口解释了一句。话音一落，娄晴就忍不住发出了一声嗤笑：“二嫂，你不会是看三王妃送了大嫂礼物，你嫉妒就扯谎说老夫人和七王妃也给你送了礼吧？你何德何能啊？”慕云舒又不像楚曼娘，有楚家做靠山，并且还能做熏香、米酒什么的，让三王妃开心。慕云舒这样一无是处的人，有什么价值让镇国公老夫人这般宠着的？二嫂，不是我说你，自大嫂回府，你就明里暗里与大嫂攀比，你们身份和能力摆在那儿，你与大嫂比什么？不是自取其辱吗？你快将东西还回来吧，闹得人尽皆知，丢脸的是你。许是想起慕云舒带回来的那些东西，眼睛一转，对吴妈妈道：“玉佩找不到，就把她院子里的东西都搬走，将她给我关到佛堂去，
看他以后还敢不敢做这重下作事。听母亲要罚穆云舒，娄鹤云心中又有些不忍，正想劝一劝，守门的老奴急急地跑了过来，禀报道：“二爷，有官爷在门外，要见您。”娄鹤云一怔，官爷？哪里来的官爷？老奴只看见那些官爷身穿铠甲，犹如天兵临士，全然忘记询问他们的身份，就跑了进来。老奴也不知，看穿着好像是黄城卫的人。黄城卫这3个字比索命的厉鬼还可怕，做官的就怕黄城卫半夜登门。许氏吓得腿都抖了，看着娄鹤云问道：“儿啊，这是怎么回事？黄城卫的人怎么会来咱家？”娄鹤云哪里会知晓，忐忑地整理了一下衣帽，对许氏道：“我先出去看看。”许氏哪能放心得下，让吴妈妈搀扶着也绕出了隐蔽。一出门就看见10几个身穿银甲的男子骑在高头大马之上，尽显肃杀之气。见这阵仗，许氏的腿就是一软，差点没跪下来。娄鹤云认出了为首的男子，走上前作揖道：“不知小公爷到访，有失远迎。”莫归幽深的眸子淡淡扫了娄鹤云一眼，然后抬起眼睛在人群里搜索了一会儿，很快就看见了最后面的那道身影。瞧见那抹绿色，他紧皱的眉头才略略松开了一些，朝身后的人招了招手，手下的干办很快就抬过来一个木箱。莫归指着那木箱道：“无甚大事，穆夫人离开国公府时有些匆忙，在下的婶子伯娘没来得及将礼物送于她，他们知道我今日出城，便叫我将东西捎了过来。”竟然是专程给穆云舒送礼物来的。娄鹤云和许氏对视了一眼，心中大为不解。莫家那几位夫人可都是有诰命的贵妇，夫君都是大奉猛将，虽不是郑国公老夫人亲生，但追随老国公出生入死，与亲子无异，也十分受圣上器重。这样的几位夫人为何追着给穆云舒送礼啊？他们还没想通这个道理，莫归那沉冷的声音就在他们头顶响了起来：“娄大人这么快就迎了出来，可是要出府办事？”娄鹤云被这声音惊了一下，忙道：“不是，下官也是刚回府，并非要外出。”娄大人好福气，一回府竟有这么多人迎接。莫归点了点头，视线略略往后带了一下，落在了穆云舒身上。穆夫人很贤惠。穆云舒抬起头迎向莫归的目光，不知为什么，他竟觉得莫归在鼓励他说出所想。月色下，穆云舒目光流转，缓步走上前朝莫归行了一礼：“让小公爷见笑了，民妇不是在等夫君回府，民妇是要去衙门报案。”听到穆云舒的话，许氏和楚曼娘都不可置信地朝他看了过去。他怎么敢当着小公爷的面胡说？许氏忙道：“不是的，小公爷别听这蠢妇胡说，不过是府上丢了些东西，不必劳动衙门。”第97章鞭笞尊严。莫归根本没有去看许氏，只勾唇对穆云舒道：“穆夫人有恩于我郑国公府，你有麻烦说来听听，也许黄城卫能帮到一二。”他没有以个人的名义去帮他，黄城卫虽然不管民间琐事，但他莫指挥使说要管，何人敢质疑？莫归已经这般说，穆云舒也没有推辞，轻启朱唇，将适才发生的事情从头到尾讲了一遍。听了穆云舒的讲述，娄鹤云才清楚，原来曼娘和母亲是在云舒离府时私自闯进淑云院的，他们怎么可以没经云舒的允许私自搜查呢？若果是这样，云舒生气也是应该的，可曼娘为何要这样做？她不是那样没分寸的人啊。等穆云舒将事情讲完，翠玉大着胆子补充道：“小公爷，还有那些衣裳礼物，夫人他们非说那些是我家小姐用当掉玉佩的银子置办的，想将这些东西都抢了去，完全不听我们的解释，实在没办法，小姐这才选择去衙门报案。”莫归看了穆云舒身边2个丫鬟一眼，见她们发髻微松，身上有些淤痕，显然是刚刚是与人动了手。他不由朝穆云舒手臂看了过去，果见衣袖处又渗出了一些血迹，他身上的气息瞬间冷了几分，目光落在了一旁的楚曼娘身上。又是这个女人，你说你丢了一块玉佩？莫归沉声问。楚曼娘紧张地捏了捏帕子，咬着唇点了点头。莫归朝身后的人看了一眼，吩咐道：“你去搜一下娄大奶奶的身。”楚曼娘惊了，猛地抬头看向莫归：“小公爷，是民妇丢了玉佩，为何要搜我的身啊？”许氏等人也满是不解：“小公爷，您是不是误会了？是曼娘丢了玉佩。”莫归不屑地看了楚曼娘一眼：“黄城卫做事一向如此，会率先调查有前科的人。”前科？楚曼娘惊慌地摇着头：“民妇安分守己，实在不知小公爷这话是什么意思。”莫归冷笑一声：“娄大奶奶好记性，可是忘了你在马球会那日把银克子偷偷放进盆栽里的事，还是你以为找个替罪羊就没人知道真相了？”那被人所不齿的一幕就这样被莫归揭开，楚曼娘羞愧的不知所措。她以为那件事不会再有人提起了，下意识朝娄鹤云看了过去。楚曼娘一个劲摇头道：“不是的，不是的，那帕子还在国公府，不出3日，黄城卫就可以把有关那帕子的信息查得一清二楚，布料出处、绣工比对以及上面熏的香料，很快就能查清那帕子曾经归何人所有。娄大人可需要本座查下去。”顿了顿，莫归直起身子，
侧过脸对后面的干办问：偷梁换柱、栽赃陷害，罪名一旦落实，要受何种惩处？干办朗声答道：回指挥使，这要是情节而论，不过最低也要当众受20屯杖。莫归像是在说一件一无所谓的事，却将楚曼娘惊出了一身冷汗，手心一片黏腻。在下提醒娄大夫人一句，数罪并罚，就不是这个结果了。莫归语气悠悠，对手下道：还不去搜？不要！楚曼娘慌不择言，恐惧地退后了2步。看着楚曼娘这个表情，娄鹤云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他惊讶又失望地看向楚曼娘，实在想不通那个知书明理的大嫂怎么会做出这种事。帮希儿私藏罪证，陷害其他几个孩子，这些竟然都是楚曼娘做的。那日他还一直说云舒的不是，岂不是一直在贼喊捉贼？心里有什么东西在渐渐崩塌。娄鹤云只觉得脑子嗡嗡的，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处理。楚曼娘见到娄鹤云那充满质疑又失望的眼神，一颗心瞬间就凉了下去。她想要辩解，可莫归的威压实在摄人，她不敢再为自己辩解一句。怎么样，娄大奶奶还要继续找玉佩吗？莫归沉声问道。这声音简直就是魔音，一遍遍鞭笞着楚曼娘的尊严。可她不敢不答，只能咬着唇低声道：也许是民妇忘记了，应是落在民妇自己的院子里了。也许。莫归挑了挑眉，皇城卫办事一向严谨，绝不允许出现也许这个词。是我忘记了，我将玉佩存放在了库房里，并不在弟妹的院子，是我误会她了。楚曼娘勉强从牙缝里吐出了这句话，羞耻感让她抬不起头，只觉得天旋地转，险些就晕倒了过去。翠玉眼疾手快地冲了过去，死死捏了一下楚曼娘的人中，痛得她脸都扭曲了。大奶奶，真相还没查明，您可千万别出事啊！楚曼娘哪里不知道翠玉这丫头是在帮她家主子报复，可她不敢多言，即便痛得她眼泪都快流出来了，却也只能咬牙忍了。娄鹤云深吸了口气，稳了稳心神，这才命人扶起楚曼娘，沉声道：你们送大嫂回如风阁，看看玉佩是不是在如风阁。越待下去，只会让更多路人看娄府的笑话。几个下人应了一声，忙将楚曼娘送回了娄府。瞧见皇城卫众人玩味的表情，娄鹤云只觉着脸上发烫，朝莫归拱了拱手，羞愧地道：是一场误会，多谢小公爷出手帮忙，余下的事下官会好好处理，就不耽搁小公爷的时间了。莫归觉得误会这2个字真是刺耳，一个有脑子的男人就不该让这2个字出现。他懒得去看娄鹤云，只侧过脸对慕云舒道：慕夫人，我祖母从不轻易送人礼物，希望你可以善待她的心意。这话又未尝不是说给娄鹤云和许氏听的。他要叫他们知晓，慕云舒在祖母心中有举足轻重的地位，若他们娄家还敢惦记他的东西，镇国公府自是不语。娄鹤云还没有答话，许氏先开口应道：小公爷放心，我一定会让儿媳将那些礼物好生保存。这声音让莫归皱了一下眉，可他知道自己的身份，说多了就过犹不及了。将目光收回，莫归没有再说什么，轻加马腹，握着缰绳调转了马头，带着一众下属消失在了漆黑的夜色中。等马蹄声渐渐远去，许氏才松了口气，可骤然放松下来，身体也是软的，险些就跌倒了去。一众拥了上去，下人7手8脚才将人扶稳。第98章不复从前。看着不断喘着粗气的母亲，娄鹤云的心更加烦乱。他回来那2日，母亲的身体还不是这样，没有了云舒的照顾，他的身子竟这般虚了。不由朝慕云舒的方向看去，想要跟他解释一句，但慕云舒半个眼神也没给他，直接带着宝珠和翠玉转身进了府门。娄鹤云本想追上去，却听许氏唤道：儿啊，我有些头晕，快扶我回海棠院去。他担心母亲的身体，只能与下人一起将许氏送回了院子。找了2个大夫过来瞧，大夫还是那些话，让他少吃多动，勿动气。可到了许氏耳朵里，就只剩下勿动气3个字，都是慕氏那个扫把星，要不是他，我怎么会被气成这个样子？许氏咬牙切齿地骂了一句。娄鹤云听到母亲又骂云舒，心中不是滋味，忍不住反驳道：母亲，这件事本来就是你的不对，你怎么能在云舒不在的情况下，带着人去他院子乱翻？听儿子为慕云舒辩护，许氏更气了。怎么？这是我的家，我帮曼娘找东西还得经过她的同意，她没有偷，遮遮掩掩做什么？有什么是不能见光的？因为慕云舒他们娄府在国公府小公爷面前已经出了2次丑了，这些事传出去，他的脸往哪放？娄晴也努着嘴叹气道：这事儿确实怪二嫂，她巴结上了镇国公府，却半点好处都不帮咱们求，只顾着自己，大嫂做这些也是为了娄家。这话听得娄鹤云一脸疑问，他这才反应过来，若曼娘的玉佩根本没丢，那他带着母亲去淑云院是为了什么？听淑妹话里的意思，似乎知道楚曼娘的目的，不由蹙眉问道：什么为了娄家？你到底知道什么？娄晴被娄鹤云问的一愣，旋即发现自己失言了。他确实知道大嫂去淑云院的目的，
是为了面脂的方子，那是三王妃需要的东西，大嫂向二嫂索要过，可二嫂就是不给，无奈下大嫂才出此下策。大嫂答应过他，如果他帮忙说服母亲去淑云院，以后单王府做客就会带上他同去，因此他才一直帮楚曼娘打掩护。可这事不能让二哥知道，二哥性子迂腐，若知道他们去淑云院是为了慕云舒的方子，定会不高兴的。没什么，我是说大嫂寻那个玉佩是为了贴补娄家，哪像二嫂完全不管咱们死活。这话说到了许氏的心坎上。其实知道慕云舒结交上镇国公府老夫人时，他有想过对慕云舒好一些的，可娄家跟镇国公府的关系并没有因为慕云舒更进一步，反而叫他屡屡在老夫人面前丢面子，这口气他如何能咽下？相比之下，大儿媳就好多了，结交了三王妃后，立即就打探到了贺云有晋升机会的消息。他家世又那么体面，他不像这长媳，难道要护着慕云舒那个扫把星？越想越气，他看着儿子道：“你去与他说一声，今日的事不许往外提，若毁了曼娘的名声，断了曼娘与三王妃的来往，我定要休了他。”见母亲越说越离谱，娄鹤云实在听不下去了。他从前一心读书，后来专心做官，真没想到处理后院的事竟这般的麻烦。重重叹了口气，他起身叫吴妈妈照看好母亲，转身便打算离开。只是人还没跨出海棠院，就听到院外又响起一阵嘈杂。一个下人匆匆忙忙跑过来，急急禀报道：“二爷，不好了，大少奶奶她上吊了！”什么？娄鹤云脑子一懵，人命关天，他也顾不得多问，飞快朝如风阁跑了过去。来到如风阁时，就见几个丫鬟蹬着凳子去捡挂在房顶上的灵布。如风阁没有男仆，这些丫鬟抱不动楚曼娘也不稀奇。娄鹤云此时也顾不了那么多，将一众丫鬟推开，冲上去将楚曼娘抱了下来。大嫂，曼娘！将人放在床榻上，看着满脸煞白的楚曼娘，娄鹤云急急地呼唤了两声。缓上气后，楚曼娘捂着嘴猛地咳嗽了一阵，她发髻已经乱了，嘴唇干得已经裂开，整个人像是在暴雨中无处可归的鸟，无助又迷茫。她缓缓掀开眼皮，看了娄鹤云一眼，很快又转身啜泣起来：“你还管我做什么？我丢了这么大的脸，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娄鹤云确实觉得楚曼娘做的不对，可他也没想过叫她死。听他这般说，他心里实在不是滋味。楚曼娘捂着脸默默垂泪，可半晌都没有听到娄鹤云的劝慰，他有点心慌。若是以前，他一定会说他不在意的。你可是怪我，我若不帮仙儿把那包银克子藏起来，仙儿就会被别人发现。你有没有想过，这对仙儿来说意味着什么？他还是个孩子。娄鹤云见楚曼娘提起仙儿，有些紧张的朝身后看了一眼，好在屋子里都是楚曼娘身边的人，外头的人听不到他的话。沉默了片刻，娄鹤云才道：“不管怎么样，你也不该栽赃给修义他们，他们也是孩子。”那怎么能一样？那几个孩子怎么能跟他的仙儿相提并论？楚曼娘没想到娄鹤云对他真的存了怨，哭得越发伤心。可这时候娄鹤云想的却不是如何劝慰楚曼娘，而是担心慕云舒会误会他。他冒冒失失冲过来已经是不妥了，不敢在如风阁多留。见楚曼娘已经无事，他站起身对丫鬟们吩咐道：“看好你们奶奶，别再叫她做傻事了。”见丫鬟们应下，娄鹤云又回头看了楚曼娘一眼：“事情已经过去，你就不要多想了。你放心，我会好好照顾孩子们的。”事情已经过去，娄鹤云说的事情指的是什么？是他们的那一晚吗？楚曼娘拿着帕子的手放了下来，震惊的都忘记了哭泣。看着娄鹤云越走越远的背影，楚曼娘感觉自己的心都空了。怎么会变成这样呢？她明明已经把鹤云攥在手心里了啊！喉咙处传来火辣辣的疼，那是白绫勒出来的伤口。鹤云竟然都没有关心她一句，她是真的没有从前那么在乎她了。第99章猎物与猎人。楚曼娘只觉得心口隐隐作痛，忍不住扶着床沿咳嗽了起来。风和立即跑了过来，关切道：“大奶奶，您没事吧？”楚曼娘咳了一阵儿，眼底的哀戚竟慢慢变成了阴鸷。停顿了一会儿，她看向风和问道：“一点线索都没有查出来吗？若他找到方子，就算慕云舒将面脂送给了七皇妃，他也可以想办法与人说是慕云舒偷了他的方子。”风和紧张地看了下门口，然后将几个丫鬟全都平退了出去，这才走到楚曼娘面前，低声道：“大奶奶，虽然奴婢没找到面脂，但奴婢发现了这个。”说着，他从袖子里翻出一片纸，看上去像是被火烧过，只剩下残缺的部分。楚曼娘皱眉将那纸片接了过来，发现那张纸上还依稀能看到几个字，最上方是玉容二字，之后的字大部分烧焦了，看不清楚写了什么，只能看出有珍珠、白丁香、白姜蚕和条白等字。楚曼娘惊讶地道：“这难道是他那面脂的方子？他居然将方子烧掉了！”风和点头，也觉得十分不解。莫不是二奶奶猜出咱们要去他那里找方子，所以烧掉了？楚曼娘摇摇头：“这不可能，我也是瞧他今日不在府上，才突然有了这个想法。
那二奶奶为何要将方子烧掉呢？难道她不想被人瞧见？风和随口嘀咕了一句。楚曼娘眸子一亮，又将纸上几味药材看了一遍，却没什么线索。这时风和瞧见其中一味药，不确定地道：二奶奶，这个好像是那种东西，我记得小时候弟弟鸡时，我们那儿的神婆就叫我们收集这东西，然后晾干碾碎了喂给弟弟。说着他凑到楚曼娘耳边低语了一句。听到那个词，楚曼娘一对柳叶眉死死皱到了一起。不过很快她眼底又燃起了兴奋的光彩，如果真如风和所说，那她就明白慕云舒为何要将这方子烧掉了。这里面有见不得人的东西，她怕被人知道，这才毁掉了方子。她心里忽然升起了一个主意，知道了慕云舒的这个秘密，即便没办法为三王妃调制面汁，王妃应该也不会怪罪她了。慕云舒，今日她让她尝到的耻辱，她一定会加倍的还给她。夜色融融，宝珠在窗边给慕云舒打着扇子，瞧见窗外有莹莹绿色，星星点点的在空中飞舞，她高兴的叫道：小姐，你瞧，好像是萤火虫呢。慕云舒失笑，这丫头心也真是大，这才多久就忘记自己刚刚被人欺负的鼻涕一把泪一把了。慕云舒点了一下她的额头，无奈问道：别跑去疯了，坐下来，我给你上药。宝珠看了一下手臂上的淤青，憨笑着摇了摇头：没事的，一点都不疼，我故意演给他们的。翠玉帮慕云舒铺了床，走过来揪了一下宝珠的耳朵：你不上药，又让小姐担心了。宝珠不想让慕云舒惦记，乖乖的坐下，将两只胳膊伸了出来。慕云舒浅笑，拿出药膏，仔细涂抹在了宝珠的手臂上。叫你们跟着我受苦了。他轻声叹了一句。两个丫头立即摇起头：小姐，我们不苦的，能为你做点事，我们开心着呢。慕云舒知道他们说的是实话，心里暖暖的，轻声道：等一切尘埃落定，我一定会好好操办你们的婚事。听小姐又提起婚事，两个丫头都红了脸。翠玉心情复杂地道：其实若成了亲，像您入娄家这样，这亲还不如不结。小姐曾经是多么明艳热烈的姑娘，现在竟然安静的不好多说一句话。因为在漫长的消磨中，她知晓自己的话没人愿意听，夫家在乎的只是你能给他们带来什么。对于娄府来说，不管小姐付出了多少，她依旧是个外人，她不想要这样的婚姻。宝珠却笑着道：也不是所有男子都像二爷这样，也有好的呀。翠玉挑眉：好的，比如说小公爷，有权有势，有才有貌，镇国公老夫人还那么喜欢小姐，若他给咱们当姑爷还是不错的。宝珠说的煞有介事，听得慕云舒一阵耳红。他又点了一下宝珠的额头，嗔道：别胡说了，做梦都没你这么做的，快给我管住你的嘴。宝珠吐了吐舌头，他知道这种事不能胡说，但他觉着这世上若有一人能配得上他家小姐，那就只有小公爷了。慕云舒知道自己的身份，有些事是想也不可以去想的。若说与莫归能有什么关系，也只能是合作，他可以积累钱财，寻求一个可靠的庇护，仅此而已。不过他是真的没有想到今夜莫归会出现，他将事情闹大，只是想让楚曼娘觉得那方子很重要，他不想让人发现。为宝珠上好药，慕云舒这才对翠玉问道：陶佛里的纸还在吗？翠玉笑着摇了摇头：奴婢回来时就瞧了，已经不在了，肯定是被风和给拿走了。慕云舒点头，这件事之后怎么发展，全看楚曼娘自己选择了。卸了钗环，慕云舒从柜子里拿出了几双鞋子，交给了翠玉：帮孩子们做的，你拿去给他们试试吧。翠玉朝院子里瞥了一眼，笑道：几个小家伙都在门外看着呢，担心您出事，又不好意思进来，就藏在院子里说等您睡下就走。慕云舒的心再次被捂热了一点，起身推开了房门，对着院子里的槐树唤了一声：别躲了，小心都喂了蚊子。听了这话，几个小不点儿已经没有从前那么局促，排着队走了过来。一直以来，慕云舒对娄家都没有什么归属感，可见到这几个孩子，他忽然觉得好像有个一个家，心情也好了不少。把几个小不点叫过来，让他们坐成一排，然后将鞋子挨个发了下去。慕云舒这才笑着道：试试吧，看看合脚不合。瞧见慕云舒送的鞋子，修齐几个开心的立即将脚上的旧鞋子脱了下来，只有修义迟迟未动。第100章告密。慕云舒还以为修义年长几岁，不好意思当着他的面换鞋，正想转过身去，却瞧见他藏在衣摆下的鞋子破了一个洞，上面还有点血迹。他紧张地俯下身对修义问道：怎么弄的？怎么会受伤呢？修义红着脸将一双脚往后藏了藏：没什么，不小心摔了一跤，先生不用担心。慕云舒看修义的表情就知他没说实话，转头看向千宁：千宁告诉先生好不好？大哥哥的伤是怎么弄的？千宁看了看修义，又看了看慕云舒，实在不想欺骗慕云舒，小声道：修义哥哥，听说夫人和楚先生欺负您，就跑到镇国公府，想求老夫人来帮您。慕云舒那颗柔软的心被戳痛了一下，怪不得莫归会来到娄府，原来是因为修义。镇国公府距离娄府并不近，
坐马车紧赶慢赶也要半个时辰，修义那么快就将莫归请了来，想必途中半刻都不敢休息。他才8岁多啊，跑了那么久，一定累坏了，怪不得他的小脸这么脏，不知道途中摔了多少跤。以后要先顾着自己的安危，他们伤不了我，但若你们出了事，我会很难过的。慕云舒揉了一下修义的头顶，轻声道。修义笑着点了点头，可他并没有履行自己的诺言。这一世，他始终是将慕云舒的安危放在了自己前头，即便后来坐上了那个位置，依旧是如此。换好了鞋子，孩子们都提着衣摆，高兴地在屋子里转来转去，互相攀比着自己的鞋子要比对方的好看。千宁脆生生地哇了一声：“我的鞋子有小发发，比你们的都好看。”修齐撇了撇嘴：“我的有银边边，比你的好看多了。明明我的最好看，我的鞋子里面绣着我的名字。”修培憨憨地道。听了这话，大家都去翻看鞋子的内侧，果见里面都有他们的名字。我也有，我也有，你有也没有我的好看，我的最好看。哼，不理你了，我还不理你了呢。哼！崔玉见从来都互相谦让的孩子们，因为这样的小事斗嘴，忍不住捂嘴偷笑。可笑着笑着，他又低落起来。小姐是一定要与二爷和离的，可到时候这些孩子该何去何从呢？看二爷的意思，下个月就要开宗祠给孩子们上族谱了。孩子们记在二爷名下，那他们就都是娄家的人，以后想见一面怕是难了。真希望小姐的计划一切顺利，到时候他们就自由了，也许可以将几个孩子也带走。楚曼娘与三王妃约定的10日之期还没有到，七王妃就拿了面枝送给了皇后娘娘。齐王府有什么风吹草动，自是逃不过单王府的眼睛，这事儿很快就被单王知晓了。听皇后夸赞齐王和齐王妃孝顺，单王脸都黑了，给三王妃甩了好几天的脸子。三王妃比自己的夫君还要火大，送面枝这个主意明明是他先想到的，怎么就叫老七两口子捷足先登了？打问过才知道，那七王妃送的正是娄家的面枝，那楚氏曼娘竟跟他玩阳奉阴违的这一套，应承为他调制面枝，转头却巴结上了齐王府，当真该死。窝了一肚子火，三王妃命人给娄府传了信，寻楚曼娘入府一趟。他这人从不吃哑巴亏，势必得叫楚氏知晓戏耍他要付出怎样的代价。一大早，他便将楚曼娘叫了过来，可却没有见他，只将人晾在院子里，连口水都没有招呼。烈日当空，楚曼娘腿站得直抖，脸都晒伤了，却也只能继续站着。直到过了晌午，伺候三王妃的姑姑才慢吞吞走过来，对楚曼娘道：“娄大奶奶，我们王妃今日不舒坦，你明日再来吧。”闻言，楚曼娘嘴里都泛出了苦水儿。明日再来，估计还是要站在太阳底下暴晒，她怎能不清楚三王妃这是因着面枝的事情发怒，耍她玩呢？即便明日过来，三王妃也未必会见她。她若不与三王妃解释，三王妃心里这口气估计是撒不完的。她若这副样子回到娄府，估计许氏都不会再理她。忍着酸胀的小腿，楚曼娘拦住了那位姑姑：“姑姑，民妇有件很要紧的事情要跟王妃说，劳烦您通传一下。”那姑姑冷笑了一声，拍开了楚曼娘的手：“不是说了吗？王妃不舒服，你有事明日说也是一样。不行，真的是10万火急的事，求姑姑通融一下吧。”说着，她从袖兜里拿出了一张银票，塞在了姑姑的掌心中。姑姑蹙眉正想还回去，楚曼娘却是凑近了她一步，低声道：“姑姑，是那玉容枝的事，我没有将玉容枝带来，是因为那面枝有问题。您让我见一见王妃，给我一个跟王妃解释的机会。在王府身边伺候的人都是人精，姑姑想到王妃正因为那面枝的事情心烦，若那面枝真的有问题，没准三王妃可以利用此事扳回一城。那娄大奶奶在这再等一会儿吧，奴婢再去问问。”“好，劳烦姑姑了。”这一去又是2个时辰。就在楚曼娘几乎要晕过去的时候，那姑姑才姗姗走出了房门。王妃刚吃了药，这会空着，娄大奶奶抓紧吧。是。楚曼娘喉咙都冒出烟了，每走一步都像踩在刀尖上，可她还是忍着痛，咬牙撑到了三王妃面前。三王妃懒散地倚在贵妃榻上，头上戴着一块镶着翡翠的抹额，看到楚曼娘，她只微微掀了下眼皮，并没有开口的意思。与上次见面时相比，态度简直天差地别。楚曼娘心中没底，不知道三王妃这是个什么态度，对她的那个说法是否感兴趣，忐忑地给三王妃扶了一礼：“民妇拜见王妃。”三王妃扶了一下抹额，冷淡地道：“不敢。你们娄家现在可是镇国公老夫人和七王妃面前的红人儿，娄大奶奶有空到我这里来，实在是三王府的荣幸，别介说什么拜见不拜见的。”楚曼娘哪里听不出三王妃是在讽刺她，犹豫了一会儿，她朝三王妃跪了下来，咬唇道：“王妃，民妇没能按照许诺的时间将面纸送过来，是民妇的不是，可民妇真的是有苦衷的。”第101章冒犯天颜。三王妃没什么反应，逗弄了2下头顶的八个，说：“瞧瞧这畜生，可真是蠢！我给他的食他不吃，就惦记笼子外头的，可不是什么都吃不上。这鸟肚子里
也不知道藏了多少心思，怪不得学不出话来。楚曼娘知道三王妃这是在指桑骂槐，可她若说了，那就把七王妃那边给得罪了，心中还是有些担心的。可若不搏一搏，三王妃不会轻饶了她。犹豫片刻，她看向三王妃身边的几个婢女，说：“王妃，这件事非同小可，可否借一步说话？”她这样子倒是让三王妃有了几分好奇，给身边婢女使了个眼色，几个婢女立即退到了外室。见人走远，楚曼娘才开了口：“王妃，民妇向您请罪，民妇对您说了谎，其实这面汁并非民妇调制出来的。”闻言，三王妃的眼中瞬间充满了寒意。楚曼娘一抖，立即接着道：“王妃听民妇解释，那日从王府回去以后，民妇才知送到王府的面汁被我那弟妹给换掉了，换成了她调配的玉蓉汁。也就是说，你根本不会调那面汁，却在我这里夸下了海口。”三王妃根本没听那么多借口，直接点中要害。楚曼娘紧张地咽了咽口水，承认道：“是弟妹调的那种面汁，民妇的确不会。可民妇知晓这面汁对王妃很重要，为此民妇求了弟妹好多次，可她说什么都不愿意将面汁拿出来。”听到这些，三王妃已经没了兴趣，这些原因对她来说并不重要，她要的是结果。她正打算让人将楚曼娘请出去，楚曼娘却急急上前一步：“王妃，虽然我没有求到这面汁，却无意中得到了这面汁的方子。不瞒王妃说，这方子里有不干净的东西，实在不宜送与皇后娘娘用，那是冒犯天颜啊！”不干净的东西。三王妃眸色终于有了变化，身体也坐直了一些。楚曼娘点头，将从慕云舒那里拿到的那残缺的面汁方子呈到了三王妃面前。王妃您看，这是民妇从弟妹房间里找到的，民妇猜测她硬是害怕被人发现方子里的秘密，所以着急的将这方子给焚毁了。民妇知道这件事非同小可，不敢隐瞒，这才拿了方子来给您过目。三王妃接过那烧毁的方子看了一眼，然后唤来一个婢女吩咐道：“将府医请过来。”那婢女应了声是，忙退出去寻人了。三王妃又起身走到桌案边，提笔将方子里的几味药写了出来。她落笔没多久，丫鬟也将府医带进了门。三王妃直接让丫鬟将那张纸递给了府医，问道：“刘大夫，你可知这东西是什么？”那府医瞧了一眼，很快点了点头，但他不太好意思当着王妃的面儿将这东西的俗名说出来，便提笔在纸上写了几个字。三王妃瞥见那几个字，嘴角渐渐地扬了上来。没想到这面汁里竟真的有那种肮脏的东西，这么看来，他还得感谢楚曼娘没有将面汁拿过来，否则这大不敬的罪名可就要扣到他头上了。皇后人善，虽然不会把老妻媳妇怎么样，但每当她用面汁的时候，就会想起这件事，日子久了，心里怎么可能没有疙瘩呢？向皇后娘娘揭露这件事，可比用面汁讨好她更为有价值。三王妃满意的笑了笑，对楚曼娘招了招手：“是我误会你了，叫你受惊了。”楚曼娘见三王妃缓和了神色，长长的松了口气，看来自己押对了宝，三王妃应该不会再怪罪她了。如她所想，三王妃非但没有再怪她，还命丫鬟给她搬来了椅子，赐了座。犹豫了一会儿，楚曼娘紧张地看着三王妃道：“王妃，这是娄家的其他人都是不知情的，官家怪罪下来，娄家会不会？”三王妃知道楚曼娘在担心什么，笑道：“既然是那穆氏一人所为，与其他人何干？而且你检举有功，有本妃在，这件事不会牵连到你们的，放心就是。”有了三王妃的许诺，楚曼娘的心真正的踏实下来，相信这件事后，她也能称得上是三王妃的心腹了。有了老妻媳妇这样一个把柄，三王妃想早些进宫去见皇后娘娘，与楚曼娘又说了几句话，便打发她离开了。回去的路上，坐在马车里的楚曼娘满脸的喜色，虽然受了一天的苦，但结果是好的。等皇后娘娘得知真相，责罚下来，慕云舒不仅会失去镇国公府这个靠山，估计娄家也容不下他了。他不管谁来做贺云的妻子，贺云心里装的那个人只能是他，他想要的绝不会让别人夺走。回到娄府，凳子还没坐稳，许氏身边的迎春就过来请楚曼娘到海棠院去。楚曼娘知道许氏惦记什么，便也没推辞。到了海棠院，许氏正被吴妈妈伺候着喝药，看到许氏那张刻薄的脸，楚曼娘隐隐皱了下眉，但她很快就掩饰住了眼里的厌恶，关切地走了过去。母亲，您怎么病了也没与我说，都怪我太粗心了，我该过来伺候您的。楚曼娘一边咳一边走过去，眼里满是关心。许氏是吃楚曼娘这一套的，不管慕云舒为她做了多少事，都不及楚曼娘在她面前伏低作小，让她舒心。而媳妇嘛，当然要处处以她为尊。你身子也不好，我怎么能让你过来跟着我受罪？许氏没提楚曼娘上吊的事情，就当这事没发生过，谁也不必为此尴尬。但他还是劝了几句，马球会那日的事你不必往心里去，你是为了保护希儿那孩子，你做的没错。楚曼娘拿着帕子擦了擦眼角不存在的泪，柔声道：“母亲能理解我，我就算受点委屈也没什么。”婆媳俩亲热地说了一会话，许氏才将话引到正题上：“你今日去单王府，王妃怎么说？”
他想知道前几日的事情有没有传到三王妃耳朵里，会不会影响到三王妃对楚曼娘的态度。楚曼娘怎么会不知许氏在想什么，轻轻叹了口气。她这样子让许氏立即担心起来，好不容易有门路让儿子晋升，不会就这样泡汤了吧？楚曼娘就是想让许氏担心起来，若她觉得她所做的一切都太容易了，就会像对慕云舒一样，根本不会念她的好。见到许氏紧张起来，她才悠悠地道：“母亲，这次弟妹可能是闯大祸了。”第102章休妻。流云缓动，被夕阳映得红灿灿的院子里，每个人都忙碌地干着手中的活儿。慕云舒走到宝珠和翠玉身边，开口道：“累了就歇一会吧，我来撵一会儿。”宝珠忙将慕云舒扶到一旁：“您手臂上的伤还没养好，快歇着吧。”翠玉也道：“我们不累，中秋前咱们得把玉容枝赶紧调配出来，给莫夫人他们送去呢。我看你不是不累，是想调制的时候偷偷抹一点吧。等你成了亲，你那好阿哥一定会抱着你的手，亲啊，宝啊的叫着，怕是怎么摸都摸不够呢。”宝珠朝翠玉挤了挤眼睛，还抱着自己的手在脸上贴了贴，样子有些滑稽。院子里的小丫鬟听了这话，都红着脸咯咯地笑了起来。翠玉则是羞恼地捏着宝珠的耳朵，骂道：“臭宝珠，你又调笑我！你自己脑子里天天想这些，偏要戏耍我，看我不撕了你的嘴！”心中气不过，翠玉用手指沾了一点正碾磨的白丁香，直接涂在了宝珠的脸上。宝珠被涂了个大花脸，又惹来一阵笑闹声。这笑声让树上的蝉都觉得自己不够扰人，懒得再发出声音。吴妈妈离老远就听见了这欢快的笑声，迟疑的在院子口站了一会儿，竟有些不忍进去打扰。可想起夫人阴沉的脸色，她还是叹了口气，终是缓步走进了淑云院。二少奶奶看见慕云舒坐在阴凉处看书，吴妈妈朝他扶了一礼：“夫人有事请您过去一趟。”宝珠几人立即停了笑声，脸上的笑意瞬间散个干净。又叫我们小姐做什么？可是又有什么东西找不到了，想要赖到我们小姐头上来？宝珠气道。慕云舒却是轻轻拍了一下宝珠的肩膀：“吴妈妈也是奉命行事，别为难她了。”听了这话，吴妈妈感激地看了慕云舒一眼。她是娄府家生奴，一家子生气都在夫人手里，夫人的话她不敢违背。夫人看不清二少奶奶对这个家的重要，他们做下人的却是看得清楚，可他们越是帮二奶奶说话，就越会引起夫人猜忌。若叫夫人以为他们这些老奴都被二奶奶收买了，那就不好了，有时候沉默才是不给二奶奶添麻烦。只是没想到二奶奶并没有怪罪她，这让吴妈妈的鼻子莫名有些发酸。多谢二奶奶体谅。她又轻轻叹了口气，低声劝道：“二奶奶，你要有些心理准备。大少奶奶从单王府回来后，不知道跟夫人说了什么，夫人发了不小的火，竟把族亲们都叫来了。”老奴断断续续的听了一耳朵，好像跟什么面之有关，您还是要小心点。听了吴妈妈的话，宝珠和翠玉不由朝慕云舒看了过来。如小姐所料，大奶奶拿到那个方子，真的对小姐下手了。虽然知道这一切都在小姐的算计之中，可他们还是不由紧张了起来，也不知道小姐的那个目的会不会顺利达成。慕云舒垂了垂眸，没人能看出他此刻在想什么，只有他自己知道，放在身侧的手已经被他紧张地握成了拳。多谢吴妈妈提醒，咱们走吧。就这样，慕云舒带着宝珠和翠玉，跟着吴妈妈一起来到了海棠院。今日海棠院格外肃静，丫鬟们大气都不敢喘，一个个低着头站在一侧。进了门，慕云舒便瞧见许氏一脸阴沉地坐在正堂中央，屋子里不止他一个，除了站在许氏身后的楚曼娘和娄晴，竟还来了几个同族的书白神子。看到慕云舒进门，许氏重重将茶碗敲在了旁边的八仙桌上，怒道：“你这蠢妇，你简直罪该万死，还不给我跪下！”几个族亲听到这话，一点都没有帮慕云舒抱不平的意思，也都气愤地看着他，像是慕云舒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情。这阵仗让慕云舒的眼神有了几分慌乱，却还硬撑着看向许氏道：“儿媳不知做错了什么事，请母亲明示。你还敢嘴硬？你送给镇国公府的面之礼有什么？你会不清楚？到底谁给你的胆子，随便什么方子也敢给那些贵人用？”许氏是又怕又怒，一张脸几乎憋成了猪肝色。他怎么可能不害怕呢？楚曼娘说，七王妃已经将那面脂送到了皇后娘娘面前，若皇后娘娘知晓那面脂的配方，盛怒下牵连到娄家，可怎生是好？几位族亲也纷纷点头，眼中都是愤恨。娄三叔冷道：“穆氏，你这次实在太过分了。虽然我们都晓得无奸不商，知道你们这些商户出身的女子家教不好，多半上不得台面，可也没想到你会如此心术不正。”慕云舒皱了皱眉：“三叔，不是无奸不商，是无奸不商。这句话是说，想做生意就要给百姓足够的实惠，哪里能看出商户出身的女子家教不好？家教是娄府这没落士族唯一能说到的东西。”被慕云舒噎了一下，娄三叔涨红着脸，更加气愤了：“你休耍嘴皮子！你若是个有脑子的，怎敢做出那样的事？当初我就说，以你这样一个女子进门，定会败坏我们娄家门风，
真是一语成谶，一语成谶啊！三哥，你与这蠢妇说这些做什么？现在该想如何解决这件事，别让娄家跟着受牵连。娄家的另一位族亲急道：还能怎么办？上面要是怪罪下来，就只能把这个害人精送出去。这祸是他闯下的，凭什么让我们娄家跟着一起倒霉？那要不先将他关押起来，上头若是有了信儿，咱们也能有个交代。我看不如直接把他送去衙门，好让上面看看咱们娄家的态度。众人七嘴八舌谈论起该如何处置慕云舒，几乎都是想把他推出去认罪，没一人愿意听慕云舒的解释。也不怪他们如此害怕，当今皇上与皇后的感情极为深厚，若因这面之的事情触怒了皇后，皇上怎么可能放过娄家呢？所以娄家众人看着慕云舒的样子，就像看着一个瘟神，恨不得立即将他赶出娄家。要不就叫贺云休掉他吧，休掉他，他便再与娄家没有关系，上头怪罪下来也怪不到娄家头上。第103章面之的秘密。休掉穆氏这个提议说到了众人的心上，娄氏族人不由都朝许氏看了过去。许氏有点犹豫，他虽然想过要休掉慕云舒，可夫家休妻，两人若无子女，夫家是不能留下女方嫁妆的，这样休掉慕云舒也太便宜他了。许氏还没说什么，慕云舒就难过的抬起了头。我结交郑国公老夫人也是为了娄家，为了贺云啊，你们有什么权利休我？我不同意。同不同意哪里由得了你？许氏攥紧了椅子的扶手，气道：你在那面之中放麻雀的粪便，还说是为了娄家，这样大逆不道的事情你都敢做，我们娄府为何不能休了你？楚曼娘走上来给许氏顺了顺背，叹气道：弟妹，有些事是急不得的，我知晓你想博得老夫人的喜爱，想给自己挣些脸面，可也不该用那种旁门左道的手段啊。娄晴也附和道：二嫂，你不为你自己考虑，也该想想娄家啊。那种烟杂的东西你也敢往皇后娘娘用的东西里面放，你是想害死娄家吗？慕云舒的目光闪躲了一下，那是药材，不是什么烟杂物，这方子是我祖上传下来的，不是什么旁门左道。不是旁门左道，你为何害怕的要烧掉？许氏质问道。慕云舒拧起眉头，惊讶道：你们监视我？看着慕云舒恐慌的表情，许氏越发认定他是心虚。几位族亲也是越想越心惊，民间确实有些古怪偏方很有效，可这些偏方是不入流的，起初有些作用，但用久之后就会让病人的病情急转直下。那是江湖术士用来骗人的手段，与验圣之术一样，被皇室严禁使用。所以这件事不只是方子里有那肮脏的东西那么简单，可能还触犯到了禁令。娄三叔可不想被慕云舒连累，忙对许氏道：嫂嫂，不能再拖下去了，今日就开宗祠，将穆氏的名字从娄家除去，再给他写下休书，将人送回陇西吧。没错，写休书吧，大丈夫何患无妻，况且这穆氏几年无所出，留他何用啊？听到族亲们要将慕云舒赶出娄家，楚曼娘目光怜悯地看向慕云舒，害怕了吧？若那日他肯将面枝交给他，就不会有这么多事了。他在楚氏那么复杂的环境下长大，怎么可能对付不了慕云舒这样平凡的女子？母亲，要是休了弟妹，二弟一定会难过的，要不咱们再想想别的办法吧。楚曼娘假意劝了一句，可许是想到日渐逃离掌控的二儿子，越发觉得慕云舒留不得，咬牙道：三叔公说的没错，大丈夫何患无妻，休了他这个扫把星，贺云定会寻到更好的。听到族亲们的议论声，慕云舒一脸的颓然。我也是想帮娄家，想帮夫君，我不能被休回穆家，求你们不要把我休回去好不好？翠玉和宝珠也红着眼帮忙求情，若是被休回去，我们小姐就没有活路了。穆府出了一个被休弃的女儿，是何足之耻，他们是不会容我家小姐的。娄三叔一脸阴厉的哼了一声，那又怎样，跟我们娄家有什么关系？休书我绝不会收，我能接受的只有和离。如果你们非要休了我，那我这就去大理寺投案，说一切都是你们娄家人指使，要死咱们就一起死。慕云舒死死地捏着拳，大有要与娄家人同归于尽的架势。你敢！许氏气得疼的一下从椅子上站了起来，双手都在颤抖。慕云舒却是有些疯癫地道：有什么不敢？反正我也走投无路，你们不给我生路，我为何还要给你们留活路？娄家人从未见过慕云舒这般狠厉的模样，一时都有些慌了。娄三婶家中还有读书的小爷，可不想让自己那一只受到这事的影响，不由向许氏劝道：休妻和和离也不差什么，嫂嫂要不就应了他吧。另一个婶子也叹了口气，这些年穆氏也算是尽心了，嫂嫂就给他一个体面吧。大凤的女子虽然可以提出和离，却很少有真的和离成功的，因为休妻一般都是女子的过错，但和离就会被人猜忌是夫家存在问题。为了颜面，极少有夫家会同意，他们宁可将妻子困死在后院，也不会丢着烈焰。只是现在若不和离，娄家极有可能被穆氏连累，面子与性命相比，当然是后者更为重要了。几位娄家的叔伯气得面色青紫，相互对视时，眼底甚至流露出了一丝杀意。
翠玉抓住慕云舒袖子的手已经出了一层冷汗，急道：“你们别想用什么见不得人的手段对付我们小姐。纪明堂那几个孩子，若是见不到我们小姐，一定会报官的。”娄家的人确实生出了杀人灭口的心思，可慕云舒不是丫鬟，怎么可以轻易打杀？除掉她，要遮掩的事情实在太多了，确实不是上策。楚曼娘见事情僵持不下，轻声在许氏耳边道：“母亲，要不我再去拦一拦三王妃，求她不要将这件事告诉皇后娘娘。”这话让许氏意识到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现在不解决穆氏，他们就要跟着一起受连累。可合理要穆家的人到场才行，这穆氏分明就是想拖延时间。许氏满脸愁容，慕云舒抿了抿唇，尽量不让自己显露出急切的表情。先写下和离书吧，只要我与二爷按了手印，这和离书就生效了。等上面查下来，见到这和离书，便知晓我与娄府再无瓜葛了。这话让楚曼娘不由皱了皱眉，她怎么觉得慕云舒好像很想得到这和离书？不可能的，慕云舒那么喜欢贺云，她怎么可能舍得放开贺云？她离开娄家还能依附谁？也许就只能嫁到偏远的地方做老男人的填房，或者到乡下配几一个泥腿子，不可能再找到比贺云更优秀的男子了。慕云舒只是穷途末路，为自己争取最后一点利益罢了，定是他多心了。时间紧迫，娄家众人实在想不出更好的解决办法，便都劝着许氏答应慕云舒的要求。第104章只差一步。许氏一时间想不出其他办法，只能让娄三叔帮忙去起草和离书。见娄三叔提起了笔，慕云舒觉得自己的心脏都要跳出胸膛了。他本没有着急离开娄家，他的命债还没有讨，本想亲眼瞧着娄府众人一步步踏入深渊地狱的。可那几个孩子让他改了主意，他要早些离开娄家，这样才能给孩子们更安稳踏实的环境，让他们好好成长。至于与娄家的账，他慢慢清算就是。很快，娄三叔便写好了和离书，拿出了娄家的足印，在上面盖了一个章。慕云舒和两个丫鬟相互看了一眼，差点没有掩饰住眼中的欣喜，起身便要将那和离书接到手中来。可就在这时，正厅里忽然一前一后的跨进来两个身影。走在前头的男人满眼急色，看着许氏问道：“母亲，你们这是在做什么？”后面的清秀男子则走到慕云舒身边，关切地问：“二嫂，你没事吧？他们没有为难你吧？”回来的两人正是娄鹤云和娄觉。慕云舒没有回答娄觉的话，他只死死地望着娄三叔的方向，希望他快些写好和离书交给他。可他这焦急的神色看在兄弟两人眼中，却以为是恐惧和担忧，皆忍不住心疼起来。娄鹤云更是破天荒对慕云舒安慰了一句：“你别怕，我不会叫他们为难你。”他已经在回来的路上听到了下人的禀报，大体了解了事情的经过，大步走到娄三叔身边，瞧见纸上的和离书3个字，眼神就是一暗，将那张纸抢了过来。娄鹤云毫不犹豫地将那纸张揉成了一团，对许氏道：“母亲，不管云舒做了什么，我都不会与他和离，若上头怪罪下来，我与他一起担着就是。”看到被娄鹤云揉成一团的和离书，慕云舒觉得他揉的不是纸，而是他的心。他好不容易有机会可以全身而退，这个时候这男人跑来装什么深情？他着急地上前2步：“我做的事我自己担着就好，娄大人还是将和离书交给我吧。”娄鹤云本以为慕云舒是不想连累他，但转过头时却瞧见了他眼中的迫切。他呼吸就是一滞，不由抓住了慕云舒的手腕道：“我们拜过堂的，说过风雨同舟，同甘共苦的。你出了事，我便与你和离。你把我娄鹤云当成什么人了？鹤云，你别犯糊涂！”不待慕云舒开口，许氏先急匆匆走了过来：“你是娄家的顶梁柱，是我娄氏一族的希望，你怎么能为了这么个女人断送自己的前程？”看着娄鹤云这般维护慕云舒，楚曼娘指甲都要嵌进手心里了。这女人犯了这么大的事，贺云都没有怪罪她，还要与她一起承担，贺云是疯了吗？娄觉也走了过来，对娄家众人道：“二嫂做事一向有分寸，她不可能做出如此冒失的事，事情还没搞清楚，你们怎么可以就这样将她赶走？她只是在书院留了几日，想要静静心，家里怎么就发生了这么大的事？还以为二嫂不管家后，母亲和二哥就会知道二嫂这些年的不易，就会好好对待她了。她真是太天真了，没有看透娄家人的无耻。你们一个两个是被这蠢妇下降头了吗？”许氏捂着心口，急得喘不上气来。官家若是以大不敬之罪处置下来，你拿什么承担？拿你的项上人头吗？娄鹤云转头看了慕云舒一眼，眼中闪过一丝犹豫。不是他贪生怕死，实在是母亲和弟弟妹妹都指望着他。挣扎了一会儿，他还是将手中的和离书撕成了碎片。老四说的没错，我相信云舒不会做这种荒唐事，而且有镇国公老夫人那般阅历的人在，怎么可能会让七王妃将来路不明的面枝呈到皇后娘娘面前去？这事再等等，我再去问问情况，谁也不可以再擅作主张。娄鹤云的话让族亲们也低语了起来。如娄鹤云所说，老国公夫人那是什么人？
怎么可能会随随便便将不知来路的东西送到皇后娘娘面前去？难道老夫人是有什么他们想不通的打算？众人不由看向了楚曼娘，这一切都是从楚曼娘这里听到的，自是想让她把事解释清楚。看着众人投来的目光，楚曼娘心中就是一紧。她怎么知道镇国公老夫人为何没有怀疑慕云舒的面知，还把她引荐给了七王妃？难道她拿到的方子是假的？慕云舒是故意要她在娄家人面前出丑，让贺云讨厌她？心一点点沉了下去，楚曼娘的手心都被她戳出了血痕。她看着娄贺云，轻声道：“二弟，老夫人年岁大了，一时疏忽了也是有可能的。”大嫂，还不待楚曼娘将话说完，娄觉就打断了她：“老夫人年岁大了，你也糊涂了吗？你知道方子有问题，应该第一时间与家人商量解决办法，怎能将事情告知三王妃？”楚曼娘脸色一变，完全没想到娄觉会将矛头指向她，她眼里瞬间漫上一层雾气。我也是没办法，三王妃将我换了去，她要知道的事情，我怎么能隐瞒？怎么敢隐瞒？娄觉冷笑了一声，这可真是奇怪了，二嫂的方子，大嫂怎么会那么清楚？我听闻大嫂前几日丢了东西，跑到淑云院去寻，不会寻到的就是这些东西吧？听着娄觉的指责，楚曼娘脸都白了。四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万事为娄家考虑，难道是我错了？你可知，若是我不揭露弟妹，等皇后娘娘自己察觉出面知有问题，那时候再想找办法避祸就晚了。你若觉得我做了小人，那此事我不管便是。楚曼娘含泪欲走，许氏忙将她给拦下，瞪着娄觉道：“你住口！若不是曼娘发现了这事，娄府大祸临头，都不知道怎么回事。许氏现在当然要护着楚曼娘，若娄家真有什么事，她还指望楚曼娘能帮忙周旋呢。”始终觉得这件事还是休掉慕云舒比较稳妥。许氏对娄三叔道：“三叔，不要听他们的，再你一份吧。”第105章子时三更。娄觉发现楚曼娘这诡辩的本领还真是厉害，他所答的根本不是他所问的。可现在也不是跟他争辩的时候，不由紧张地看向了娄鹤云。二哥，你三思。娄鹤云烦躁极了，想到要与慕云舒和离，从此后桥归桥，路归路，再无瓜葛，他胸口就是一堵，感觉像是压上了一块大石头，让他喘不上气来。沉吟片刻，他大步走上去，将娄三叔手中的笔夺了下来，笔上的墨溅在了白纸上，毁了好好的一张纸。事情还没有搞清楚，我不会与云舒和离，且让人知晓云舒犯了错，娄家就要休弃他，旁人会如何想我娄家？这事不会牵连到其他房，叔叔伯伯们请回吧。说罢，他也不等娄家众人有什么反应，拉起了慕云舒的手腕，快步出了厅堂。慕云舒被他扯得痛了，刚走出院子便甩开了娄鹤云的手，因为没能顺利拿到和离书，他眼中的光都暗淡了许多。他计算了一切，却唯独没有算到一向不信任他的娄鹤云会站在他这一边。忍了许久，慕云舒才没有让自己将失望表现得过于明显，可他也没什么可与娄鹤云说的，便对两个丫鬟道：“我们回去吧。”娄鹤云这个样子是不可能在和离书上按手印的，他也没有必要再与他纠缠下去了。两个丫鬟见计划没有成功，心情也是很低落，应了声势，便扶着慕云舒往淑云院的方向走。娄鹤云就是再傻，也看出了慕云舒并不高兴。可是为什么这一次他没有猜忌他，坚定地站在他这边，他为何还这般难过？难道是被母亲他们吓着了？一定是的，哪个女子不害怕被夫家赶出去？他一定吓坏了吧？见慕云舒只顾往前走，娄鹤云以为他是乱了分寸，有些心疼地追上了两步，对着慕云舒的背影道：“你别怕，我不会与你和离，更不会休了你。这件事我会帮你处理好的。一会儿我便求人去见齐王一面，齐王心善，知道你是无心，一定不会责怪你的。”这话让慕云舒不由失笑，原来娄鹤云也不是完全信任他，只是心存侥幸，觉得这件事还没有到最糟糕的那一刻。慕云舒忽地停住了脚，转头看向娄鹤云，眼中写尽冷淡：“夫君这样不觉得累吗？你本就不喜我，我们有名无实，你不需要顾及那根本不存在的夫妻情分。写张和离书于我，一切便都解决了。”娄鹤云脸色变了变，他以为慕云舒会哭，会与他诉说委屈，甚至求他不要休了他，可千百种设想里，唯独没有慕云舒主动请他写和离书的这一条。慕云舒，你什么意思啊？你我是夫妻，怎么可能没有夫妻情分？慕云舒抬起眼睛看着娄鹤云那熟悉又陌生的脸，最终所有的话都化成了一个无奈的冷笑。可他刚要转身离开时，却瞧见藏在院墙边的一道身影。他知道这个人是谁，是着急跟出来的楚曼娘。片刻后，他忍下了厌恶，声音平和地道：“好，希望夫君记得今日对妾身说的话。”“我当然会记得。”看到慕云舒竟心平气和地跟他说了一句话，娄鹤云竟觉得莫名欢喜。慕云舒没再多言，转身走了。娄鹤云本想跟上去，身后却响起了一声轻唤：“二爷！”娄鹤云回头一看，发现竟是楚曼娘身边的那个丫鬟。他有些紧张地问：“
有事？风和道：我家大奶奶说，若您需要她帮忙，与她说一声就是，她会去求三王妃的。娄鹤云刚想说不必，手上却被风和塞了一个纸条。他紧张的左右看了看，见没人发现，才慌乱点头道：我知道了，帮我谢过你家奶奶。娄鹤云与风和说话时，慕云舒几人已经走出很远。宝珠看到人没有跟上来，轻轻叹了口气：小姐，没能得到和离书，咱们该怎么办？翠玉也愁道：二爷抽什么风？他不是最相信大奶奶的吗？没了这次机会，等他们知道那方子的真相，小姐以后想要离开娄家，怕是更难了。宝珠咬了咬牙：要不咱们带着几个孩子偷偷离开娄府，离开京都吧。翠玉白了宝珠一眼：你胡说什么？拿不到和离书，咱们小姐就一直是娄家的人，以后不管娄家出了什么事，都要算小姐一份。咱们躲到哪能清静？宝珠也明白这个理儿，却不想小姐继续留在娄家遭罪，努嘴道：那怎么办？难道拿不到和离书，这辈子就要跟娄家捆在一起了？要不给老爷他们去封信吧，老爷要是知道小姐受这么多委屈，一定不会让小姐继续留在娄家的。闻言，慕云舒却是摇了摇头：不要惊扰父亲，让他知道只会给他徒增烦恼，他又能做什么？等事情尘埃落定再告诉父亲不迟。最主要的是，如果父亲知晓，母亲也一定会知道。母亲的个性他最了解不过，即便是死，他也不会允许他和离的。本来这一次我也只是想试试运气，既然没有这份运气，那就想别的办法便是。想到刚刚藏在院墙后的那个身影，慕云舒眸底闪过一道冷光。不急，总有能让娄鹤云无法再拒绝的理由。夜已深，街道上有锣声不轻不重的响了3下，接着就是打更人疲惫的喊道：子时3更，平安无事。娄府里巡夜的下人也草草走了一圈，回了倒座房，整个府院都安静了下来。娄府中一个偏僻的院落里，楚曼娘坐在阁楼的窗边，静静的等着。风和有些不安地道：大奶奶，都3更了，二爷他不会来了吧？帮主子私会男子的事，风和还是第一次做，引开巡院下人的时候，他的心差点没跳出来。楚曼娘扶着窗边的手紧了又紧，再等等。又过了一阵儿，院子里响起了窸窸窣窣的脚步声，楚曼娘那皱在一起的眉毛立刻松开，起身就朝来人迎了过去。第106章阴暗处的炙热人影。不等看到那人的样子，他便直接扑进了那人的怀抱，像是要把所有的思念全都倾诉出去一样。什么礼义廉耻，他全都抛在了脑后。他知道，若再不主动一点，这个男人很有可能不再属于他。鹤云，我就知道你会来，我就知道你不会扔下我不管。看到这一幕，风和红着脸退出了房间，走到院门口去守着了。来人的确是娄鹤云，被楚曼娘这么紧紧地抱着，他心中莫名一慌，急忙想要挣脱，可对方抱得实在太紧，他怕力气大了伤到楚曼娘，只能直挺挺站在原地，无措地看着他。见娄鹤云不说话，楚曼娘抬起一张被泪水冲刷过的脸，楚楚可怜地看向娄鹤云。鹤云，你可是在怪我？楚曼娘知道这些日子发生的事情让娄鹤云对她的态度发生了转变，她害怕了，等不了了，她必须得想办法挽回她的心。娄鹤云锁着双眉，半晌才开口道：为何要借丢失东西的借口去淑云院找云舒的方子？别说你是无意中看见的，我不信。今日娄觉的那些话已经将娄鹤云点醒了，联想最近发生的事，他怎么可能还想不到曼娘在针对云舒？楚曼娘的泪水已经打湿了睫毛，她怔怔地望着娄鹤云，苦笑道：为什么你还不明白吗？因为我不想失去你。我知道我不该这么做，可是我就是忍不住要嫉妒，嫉妒他可以拥有你的喜欢，嫉妒他可以名正言顺站在你身边，嫉妒他可以与你和希儿组成幸福的一家，而我从始至终都只能做个局外人。楚曼娘知道瞒不住，索性也不瞒了。还有，我怕他连累你，他一个要伤的女儿，怎么会有那般神奇的方子？我想找出来警醒他一下，有错吗？我承认我嫉妒他，因为我发现你已经忘记了对我说的那些话。说到此时，楚曼娘已经泣不成声，好像随时会被吹落的花瓣，让人心生怜惜。娄鹤云心中一紧，当初他觉得自己做错了事，毁了大嫂的清白，心中有愧，一直说会一辈子守护她，守护希儿。那时曼娘对他的歉意一直没有回应，他还以为他是怨他的，所以他千方百计想要补偿。可现在他竟主动地奔向他，一时间他竟然有些迷茫了。大嫂，你先别哭。听娄鹤云叫自己大嫂，楚曼娘眼中的痛意更深了几分。那些话也许你不记得了，可每个字都牢牢地刻在我的心里。你知道这些年我是怎么过的吗？我一边觉得自己下贱，又一边忍不住地去想你。从前我不敢回应你，是觉得对不起。大哥，可自从回来后，我发现我根本管不住我的心。鹤云，咱们都不要再自欺欺人了好吗？我真的不想再假装与你没有关系了。说着，楚曼娘竟伸手揽住了娄鹤云的脖颈，踮起了脚尖，吻在了他的唇上。娄鹤云想要推开楚曼娘，可他是个正常的男人，欲火已经压抑太久，
被楚曼娘如此一撩拨，那沉睡的欲望便开始蠢蠢欲动，不再受他的控制。意识混乱之时，脑海里竟然浮现出慕云舒的脸，以及他没能拿到和离书时失望的眼神。这画面无端的戳痛了他，让他瞬间清醒了一些。曼娘，我们不能这样。他会守护她，可不是用这样的方式。他来应约，是因为楚曼娘说他有办法可以让娄家不被处罚。楚曼娘心中一痛，尽力的去压抑着心中的苦涩。他已经这般主动了，贺云竟然还要推开他。他眼中全是不甘，为什么他的命就要这么苦？为何明明喜欢他的男人会慢慢的变心？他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楚曼娘眼神里的光变得幽暗，她放开了娄贺云，轻声道：贺云，只今夜忘掉我是你的嫂嫂好不好？让我做一次楚曼娘，只喜欢你的楚曼娘。说着，她竟然扯开了腰间的系带，那腰间的束缚瞬间滑落，如裙也顺着那修长的腿落在了她的脚踝边。我答应你，我不再与云舒争抢，我会帮她度过这次难关。以后她是你的妻，我只要站在角落里，能够偷偷的看到你和仙儿就好。楚曼娘眼里的哀戚让娄贺云那本就残存的理智完全击溃了，他受不了楚曼娘如此卑微可怜的样子，忍不住抬手去拂去她脸上的泪。手碰到楚曼娘那一刻，眸中墨色翻涌，欲望瞬间被点燃，再也克制不住。也许他可以找到一个平衡，这样曼娘不必再嫉妒云舒，他便可以帮云舒摆脱这次危机了。月色如水，清绝地洒在地面上，勾勒出两道炙热的人影。阁楼外的风和听到楼上不断传来的吱嘎声，羞得脸都红透了，但他却是高兴的。二爷和大奶奶之间的那层窗户纸终于撕开了，大奶奶的后半生定不会凄苦，他们的日子也会好过许多。天气闷热，即便是早朝也感觉不到多少凉爽。娄觉在花园的拱门处站了许久，终于看见慕云舒与几个丫鬟缓步走了过来。他昨夜想了许久，觉得自己好像做错了什么，因为不舍得二嫂离开，他竟阻拦了他与二哥和离。二嫂那么聪明的一个人，怎么可能是被迫的？他真不知自己做了些什么，一晚都是心烦意乱的。于是他早早就等在慕云舒必经处看看他，想知道他是否安然。慕云舒见到娄觉时有些意外，少年衣摆都是湿的，脸色很疲惫，应是晨起露重的时候就站在这里了。他轻声问道：阿觉，可是在这里背书？这声音像是撞在了娄觉的心尖上，让他平静的心湖泛起层层涟漪。他忍不住红了耳根，忙垂头躲开慕云舒的视线，轻轻地嗯了一声。他如何能告诉二嫂他是在等他，只能顺着他的理由回应了一下。慕云舒却是皱了下眉，读书要紧，身体也要紧，入秋天凉，你应多添件衣裳。听到慕云舒的关心，他的心跳得更加厉害了，哑着声音回道：二嫂放心，我会照顾好自己的。顿了顿，他鼓起勇气问二嫂：昨日？第107章难言的心思。昨日的事情过去了，你不必多想。慕云舒知道这孩子应是不舍他离开娄府，不想娄觉掺和进娄家的事，所以也不愿与他多说这些。于是他岔开话题道：对了，书院那边已经打点好了，你随时可以去，我想你还是早一些过去的好。又是催他离开，娄觉的心隐隐作痛，不由皱了下眉头。他这表情被慕云舒捕捉到了，不解问道：阿觉，你是不是有心事？不是的，二少奶奶，我家四爷早就准备行礼了。永仓立即上前一步，帮娄觉解释了一句。慕云舒以为娄觉因为课业的关系压力比较大，便道：那就好，有什么事你可以给我写信，我会想办法帮你解决。听到慕云舒愿意与他通信，娄觉那钝痛的心又活了过来，嘴角也欢喜地向上弯了弯。好，我会的。少年强作若无其事，以免被对面的人察觉出他在毫无理由地窃喜着。这样的感觉让他既羞愧又满足。你们在说什么？美好的时光很快就被一声质疑打断了。娄觉转头看去，便见娄贺云皱着眉头，快步朝他们走了过来。他身上的衣裳没有更换，还是昨日的那件，眼底还有些乌青，好像一晚上都没有睡好。娄觉以为二哥是因为二嫂的事情担心，这才看起来憔悴邋遢，想到永仓提醒他的话，只能隐忍着退后了一步。二哥，二嫂跟我说去陇西书院读书的事。听到这句解释，娄贺云的脸色才好看了一点。实在不是他多心，不知道为何他总觉得遇到慕云舒的事，娄觉这小子就表现得比他还要紧张。还是你二嫂心细，这次机会难得，你准备2日，我会派人送你离开。娄觉本想陪着慕云舒过了中秋再走的，他不想与任何人团圆，唯独放不下他。可二哥已经回到了他身边，且言语间已经开始维护，他留下来确实多余。艰难勾起一个笑容，藏起心中苦涩，娄觉点头道：是，全听二哥安排。3个人瞬间沉默下来。永仓怕他家爷待久了，二爷会发现什么端倪，扯了扯娄觉的袖子，低声道：四爷，咱们回吧。娄觉在这里等了2个时辰，却没能与慕云舒说上几句话，心底很是失落。可又能怎么办？他本就没资格站在这里的。那弟弟先回了，二哥、二嫂，
注意身体。去吧。娄鹤云看着个子略比自己低一些的弟弟，想起他还只是个17岁的少年，应是他想的有些多了，态度也好了下来。娄觉走后，慕云舒也准备离开，娄鹤云皱眉追上了一步，急道：你为何见到我就要走？我难道是洪水猛兽不成？慕云舒回身看了娄鹤云一眼，虽然厌烦与他周旋，但还是耐着性子道：我以为二爷会急着回去清理一下，毕竟叫同僚看见你领口上的胭脂，有些不妥。娄鹤云猛地低下头朝衣领看去，果见那里蹭到了一些嫣红，紧张的用手挡了挡。云舒，不是你想的那样，可能是不要紧的。慕云舒淡淡打断了娄鹤云的话，二爷身边有个婢子照顾也正常，我什么都没想，二爷不用解释。慕云舒这样无所谓的态度让娄鹤云很是抓狂，想起昨晚的事，他又不免愧疚起来。这事只会越描越黑，他转了话题道：我已经叫人去问过了，单王府和齐王府那边都没有消息，皇后娘娘应该是没有因此事动怒，你不用太担心。若是要降罪，昨夜就应该有消息了，现在这般安静，上面定是没有因为这点小事计较。曼娘也说她其实向三王妃求过情，想来也是有些作用的。娄鹤云叹了口气，虽然无事，可你以后还是要记着这个教训，不要急功近利，若有下次，我也不知是否能保得住你。听娄鹤云这话，翠玉和宝珠的白眼差点没翻到天上去。原来二爷这般自负，竟以为是他保下了小姐，亏他们曾经还以为二爷是少有的青年才俊，看来那些书把他的人都读傻了。不知二爷得知真相的那一天，会不会觉得今日的自己很可笑？慕云舒没什么好与娄鹤云说的，停留了一会儿就去记明堂看孩子们了。娄鹤云本是想与他多聊几句，可想起自己衣领上的胭脂，最终还是没有跟上。这胭脂是什么时候弄上去的？虽然他这样的身份有1-2个通房根本没什么，可慕云舒那样淡漠的态度还是叫他心烦。事情为何会变得这般复杂？捏了捏胀痛的眉心，娄鹤云无奈返回清鹤园沐浴更衣去了。如风阁，楚曼娘补了一会觉，这会儿才醒。风和笑嘻嘻地盛着一碗莲子粥过来，端给了楚曼娘。大奶奶，您今日气色真好呢，不用涂胭脂，脸颊都是红的。楚曼娘闻言想起了昨晚的事，脸色更加红润了。本没想过主动跨出这一步的，因为男人通常不会珍惜轻易到手的东西，可他也没有办法，这都是被慕云舒逼的。如果慕云舒能安分一些，认下心儿，好好相夫教子，他又何至于此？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只要鹤云10岁之位，他会让他戒不掉，离不开。就算鹤云没有休掉慕云舒也无所谓，等面之的事情曝光，鹤云就知道这件事的连锁效应会对娄家有多大的负面影响。失望是一点点积累的，等最后他彻底厌弃慕云舒，休不休他又有什么关系？喝了几口粥，他又看向了风和，派出去打探消息的人还没回来吗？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风和回道：回是回来了，可说昨日三王妃好像没能入得宫去。三王妃既然没有见到皇后娘娘，怪不得上面没有任何处置。楚曼娘心中有些不安，起身道：帮我梳洗，我去趟单王府。是。只是可惜这一次楚曼娘并没有顺利见到三王妃，给那个张姑姑塞了不少好处，她才说三王妃最近是忙，没时间见她，叫她过些日子再来。第108章成为依靠。楚曼娘整个人都懵了，实在不清楚三王妃这是什么意思，明明前2日对那面之的事还那么上心，现在怎么就不着急了？虽然不解，她也不敢多问什么，只能悻悻地返回了楼府。许氏得知楚曼娘又去了单王府，急急赶过来询问情况。楚曼娘自己都不清楚现在是怎么一回事，只能对许氏说她已经跟三王妃求了情，不管最后结果如何，娄家应该都不会有事。得知楚曼娘帮娄家逃过一劫，许氏长长舒了口气，不由叹道：当初若为鹤云迎娶的人是你，咱们家的日子不知会多好。楚曼娘闻言脸色微红，心里虽然赞同婆母说的话，可嘴上却是道：弟妹不懂，我们慢慢教吧。我父亲曾经有位姨娘，性子就很烈，后来被母亲关了几个月，很快就乖顺懂礼了，慢慢来，只要弟妹不想离开娄家，她会听话的。许氏觉得楚曼娘说的十分有道理，心思也飞快转动起来。既然儿子不想休掉慕云舒，那姑且就先留着他，不过也不能这么轻易的就放过他。想了想，他命吴妈妈将娄晴唤了过来，对他道：从前你跟你二嫂关系不错，一会儿你去她那儿坐坐。娄晴吓了一跳，忙表态道：母亲，二嫂不过是把女儿当做仆从使唤而已，把一些不要的东西塞给女儿，根本算不得关系好。他看出大嫂和二嫂之间不太融洽，他还想巴结大嫂呢，怎么能在他面前承认与慕云舒关系好？楚曼娘感觉到娄晴在偷偷观察她的脸色，她唇角勾起一个不易被人察觉的得意笑容，心中为慕云舒摇了摇头。他养了娄家人4年又怎样？到头来这些人还不是一个个都站在了他身后。许是瞪了娄晴一眼：你这什么急？我又不是在训斥你，我是叫你帮我去传个话给他。娄晴这才安下心，问道：母亲想我跟二嫂说什么？
宝珠从大厨房端回饭菜后，一路咬牙切齿，恨不得将饭菜摔到地上去。慕云舒瞧他这脸色，就知道他又受了刁难。楼府有些下人惯会见风使舵，那日许氏叫族亲过来要休掉他的事，府里多少有些风声。他现在不在长家，这些下人想讨好许氏，便明里暗里给舒云院穿小鞋。下次谁给你气受，你对回去就是，想怎么折腾怎么折腾，不必替我考虑。慕云舒安慰了宝珠几句，顺便还教了他几个对付下人的办法。宝珠听了，眼睛亮晶晶的，恨不得立即转回去再跟那几个婆子吵上一架。翠玉见他这架势，无奈将他拉住：“你快叫小姐省点心吧，还不坐下帮小姐理账？”瞧着那几家药铺送来的账册，翠玉眉头都打成了死结。其实小姐并没有骗夫人，那几家保信堂的确一直在亏损，且那数字越来越庞大，看得人胆战心惊的。小姐，咱们保信堂从前做的是百姓们的生意，这年经百姓没银子抓药瞧病，您还叫掌柜不许抬价，咱们这几家铺子想撑下去，怕是难了。慕云舒听了这话，有些出神。京都的百姓多少有些薄产，所以前一世的这2年虽然难熬，终是让他想办法挺了过去。可他记得陇西那边的情况却很糟糕，因为父亲一直秉承着自己经商的原则，就算陷入困境，也不许保信堂与其他药铺一样提高价格，大发灾难财，因此得罪了陇西的几大药材商。为了排挤保信堂，几个药材商联起手来陷害父亲，导致保信堂声誉尽毁，几乎无法在陇西立足。父亲不想连累他，没有将这件事告诉他。他那时也因娄燕婉与蔡义德之事受了很严重的伤，一直卧床不起。等到陇西那边的事情影响到京都后，他才后知后觉的知晓家中出了事。可谓等他想出解决的办法，就传来了父亲的噩耗。收到母亲最后一封信，竟然是与他的断绝书。母亲骂他不孝，说他不配做穆家女，不准他再踏回穆家一步。收到这封信，他当场吐了血，本就病恹恹的身子越发摇摇欲坠，连回陇西看一眼的力气都没有了。现在想想，母亲那么恨他，一定是有原因的，很有可能是父亲重病时，母亲给他写了信，却被娄府扣留了，让母亲认为他狼心狗肺，畜生不如。好在这一世还不晚，不管付出多少代价，他一定要成为父亲的依靠。慕云舒缓缓将账册合上，想起之前吩咐翠玉去做的事情，问道：“长亭坡那边的桥可修缮好了？”翠玉点点头：“放心吧，小姐，按照您的吩咐，以京都几家商铺的名义捐的修缮银子，奴婢差人去看过，修得不错，应该没有偷工减料。”那便好。慕云舒笑笑：“你再叫人在附近支个茶摊，卖些蓑衣斗笠，能帮一个就是一个吧。”两人说着话，院外就传来了一声亲切的呼唤：“二嫂，我来看你了。”听到娄晴的声音，慕云舒不由皱起了眉头。自从这丫头从他这里捞不到好处后，就很少再踏进他的院子，今日来又是为了什么？娄晴走进来，瞧见慕云舒在看账本，自来熟的拿起一本，随手翻了2页，看见上面全是亏损，他不由撇撇嘴，将账本又丢了回去。反手拿起盘子里的一个果子，娄晴坐到了慕云舒身边的椅子上，笑着道：“昨日发生了那样的事，我实在担心嫂嫂，便过来看看你。”慕云舒可不会相信娄晴的虚情假意，眼皮也没抬一下。翠玉却是忍不了这个气，冷道：“昨儿赶我家小姐走时，也没见二姑奶奶多担心。”被下人嘲讽了一句，娄晴脸上有些挂不住，但她到底是比许氏聪明些，知道万事不能做得太绝，便放柔了声音，对慕云舒哄道：“二嫂，你看这件事确实是你惹出来的，母亲的气还没有消，不知什么时候又起了休你的主意。我是真的很担心你啊，要是被娄家休掉，你可怎么办？”第109章慕云舒射出的箭。娄晴一边说，一边观察着慕云舒的脸色，想在慕云舒脸上看到惊慌无措。可让娄晴失望了，慕云舒竟对休妻这个词没有半点反应。娄晴皱了下眉，以为慕云舒是为了颜面硬撑着，继续道：“我来是帮二嫂想办法的，想让母亲消气，其实也不难。你也知道，娄家还欠着永乐楼不少银子，要不二嫂给家里去封信，要些银子来把这窟窿补上，母亲一高兴，一定不会再难为你了。做这么点小事，就能让你不被休回穆家，你爹娘肯定也是高兴的。那点俗物能换咱们一家和睦，何乐而不为啊，二嫂。”娄晴这话说的理直气壮，丝毫不觉得羞耻，险些把慕云舒给气笑了。可随即他脸色就沉了下去，虽然不会帮娄家去讨这些银子，却不敢保证娄家不会给父亲母亲写信。娄晴看见慕云舒的脸色终于有了变化，不由在心底嗤笑了一声。他还以为慕云舒这练气功夫修得有多好，只是稍稍提了下休妻的事，还不是把他吓得话都不敢说了。娄晴正打算再接再厉，却听慕云舒轻声道：“晴儿说的有道理，你那么担心我被休掉，不如帮帮嫂子。我也不图别的，就把你曾经从我这里借去的首饰布料还回来就好。那些东西怎么说也能折个千百两。”娄晴懵了一下，随即疼得站起身道：“二嫂胡说什么呢？我什么时候跟你借东西了？”慕云舒愁眉紧锁：“晴儿可是忘了？不要紧的，嫁妆单子我这里都有，
这就叫宝珠和翠玉跟你回院子找找，对上的叫他们顺便拿回来就是，也不劳你再送一趟。宝珠和翠玉听了这话，急急走了过来，一左一右的拉起娄晴，笑道：“走吧，二姑奶奶，正巧奴婢们今儿没事，找到多晚都可以。”娄晴想要拒绝，可一时间找不到理由，就这样被2个丫鬟推搡着出了院子。娄晴走后，慕云舒皱起眉头，提笔便给家中取了一封信。这2日天气越发闷热，憋得人喘气都艰难。通往京都的路上，一行骑马赶路的官差瞧见路旁有个茶摊，越发觉得喉咙干痒的厉害。莫归瞧了一下身后疲惫不堪的属下，扯住缰绳停止前行，对手下说：“快到京都了，叫兄弟们休息一会儿吧。”手下们闻言解脱的欢呼了一声，纷纷跳下马，坐到了茶摊上。店家将熬好的凉茶端上来，一个官爷先端起一碗茶闻了闻，又倒了些茶水在银刻子上，发现没什么变化，才对莫归禀道：“小公爷，茶水没有问题。”莫归朝几人点了点头，众人便踏实的喝起茶来。等茶摊小二走远，刚刚跟莫归说话的李干办抹了一把胡子上的茶水，叹道：“这次可真是幸运，若不是小公爷您料敌如神，发现哈勒旺那老小子的意图，国公爷他们怕是要中埋伏了。哈勒旺是北丹将领，这几年一直对大凤虎视眈眈，这次更是借着旱灾之势煽动流民情绪，让混同江一带的流民圈地为匪，烧杀抢掠，无恶不作。国公爷被皇上调去平匪，却不知是北丹人的圈套。北丹人以大凤士兵滥杀北丹商人为由，被装扮成商人的北丹狗和流匪困在了江边。前有狼，后有虎，国公爷的队伍又不属水性，剿匪剿得很吃力。好在小公爷通过燕云路探子送回的消息中发现了北丹的异动，提前给国公爷送了信，又调了增援，这才帮国公爷顺利冲出重围，摆脱了困境。他们皇城卫职责之一就是刺探军情，这件事很有可能触犯两国战事，军情大过天，他们势必要先回来禀报皇上。连着赶了多日的路，真是差点把他们累死。莫归并没有回答手下的话，燕云路虽然一直有不少探子，可这一次能顺利救下父亲，却不是他一人的功劳。除了慕云舒的提醒，燕云路的探子还收到了一个珠宝商队的密报，说是发现混同江码头的劳役都换了生面孔，实在奇怪。他查过了，这个商队来自京都聚宝斋旗下，并没什么问题。多亏他们的消息，燕云路才有足够的时间调兵布局。其余几桌的兄弟也在谈论聚宝斋的事，一丫班低声道：“我听闻那些流民做了水匪，劫了许多商船，那聚宝斋一船的珠宝在争抢中都沉入了江中，真是可惜了。谁说不是？回头咱也去江边捞一捞，没准能捞到些珍珠玛瑙。快别想了，匪患一时半会平不了，那一带不太平了，谁是不要命了往那边凑。北丹狗真他娘阴险，竟叫咱们自己人打自己人。哎，都怪这天灾，什么时候能过去啊？”李干办见他一直皱眉听手下议论，起身踢了踢那些人的凳子：“别胡说八道了，快起来赶路吧。”丫班们吓了一跳，急忙将碗中没喝完的茶倒进口中，跑去牵马。莫归也站起了身，从腰间翻出一个银锭子，扔在了桌子上。店家看到那银子，立马追了上来：“官爷要不了这么多。”莫归淡道：“你的茶不错，这是赏钱。”那店家挠了挠头，这也是一位女菩萨给的方子，希望行人不会因这鬼天气生了病，小的已经受了恩，不敢昧着良心多收银子。李干办还没见过有给银子不要的店家，笑道：“我们也赏你的，你就收下，我们都瞧见了，不算你昧了良心。”店家想了想，从摊子上翻出了几件蓑衣斗笠递了过来：“多谢大爷们打赏，要不您们把这个收下吧，天气闷热，说不上什么时候会下雨，有备无患，方便官爷们上路。”这天气已经闷了许久，众人并不觉得这雨能下下来，没在意店家的话。不过他们着急赶路，也没空与店家多言，见他执意要送，便接过斗笠笑道：“那就多谢了。”从茶摊离开，莫归等人又上了路，马不停蹄地跑了10几里，天上忽然就响起了惊雷声。第110章乐极生悲。李干办脸色一变，抬头朝天上看了一眼，见那一层层压过来的乌云，啐道：“妈的，不会被那店家给说准了，真的要下雨吧？”莫归也皱紧了眉头，他们着急赶回京城，若是下雨，行程怕是要被耽搁了。加快速度，至少在下雨前过了明月桥。山路不好走，下雨更是路滑，那明月桥已经年久失修，若不赶紧过桥，很有可能被困在长亭坡这边。大家也很焦急，挥动马鞭的速度也加快了几分，只是马儿早已经精疲力尽，即便拼命向前奔跑，速度还是慢了许多。又是一阵惊雷在头顶炸响，然后就是几乎可以撕开天幕的闪电，这刺眼的亮光晃得众人心神不宁，有几人甚至坠下马去。而这时豆大的雨点也接踵而至，没有任何过渡，雨水倾泻而下，浇得奔行中的人几乎没办法看清楚前面景物。小公爷怎么办？雨太大了，就算咱们赶到桥边，也未必能过桥。这句话李干办几乎是吼出来的，可声音很快就淹没在雨声之中。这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
手上又有急报耽搁不得。莫归咬了咬后槽牙，喊道：“到了明月桥，我先冲过去，桥若无事，你们就跟上；桥若毁了，你们立即退回。”李干办哪敢让小公爷冒这个险，急道：“小公爷，万万不可，这太冒险了，要不我们绕路吧。”好在店家给了斗笠，所以可以让他们在雨中多奔行一阵子。另一人道：“要不退回驿站躲一晚，我记得长亭坡有个荒废了的驿站的。”众人都觉得回去更为稳妥，可军情紧急，莫归却是不能耽搁。照我说的做，这是命令。如果桥断了，你们再退回驿站。莫归下了命令，下属们虽然担心，却不敢再质疑，握着缰绳，屏气朝明月桥的方向奔去。等骑到河水边，发现河水竟已经有泛滥的趋势，大家对能安然过桥一事更加没底。可当他们赶到明月桥附近时，竟瞧见那里立了个石碑，上面用朱红色的红漆写着“已修”二字，还注明了日期。再朝那木桥看去，的确已经修缮一新，之前摇摇欲坠的木板早已经拆掉，变成了更为牢固的石砖桥。众人欣喜，立即扬鞭冲过了桥去，终于赶在天黑前回到了京都。急着回京的人不止他们一批，城门口堵了不少从各地赶回来的人。莫归自然是不用排队的，从这些百姓身边路过时，听到了他们的谈话。哎呦，怎么突然就下了这么大的雨，差点困在外头回不来。是啊，我出去为儿媳请稳婆，差点被大雨拦下，也不知哪位菩萨将长亭坡那边的明月桥给修好了，这才能及时赶回来，真是救了我儿媳和孙儿一命啊！阿弥陀佛，真是菩萨保佑。菩萨！莫名的，莫归脑海中竟浮现出慕云舒的脸，以及他在偏厅清解外衫的那个画面。乌发似云，肤如凝脂，阳光下娴静的眸子泛着莲花般明净清幽之色，确实活像一尊女菩萨。心像是进入湖面里的浮漂，猛地跃动了一下，惊得他立即清醒了起来。他在胡思乱想些什么？那女人以为人妇，他怎么能想这些有的没的？加了下马腹，快速奔入城中，惊得后头的百姓一阵瑟缩。这雨整整下了2日才算停，久旱逢甘霖本是喜事，只是这雨来得太猛，反倒成了祸事。附近州县来报，大雨冲塌不少桥梁房屋，造成的损失不小。接连天灾，圣上也很是头痛，便请高僧在大相国寺做了3日法事。3日后，各家也开始陆续到大相国寺祈福。楚曼娘本以为面知的事情就这样莫名其妙的过去了，这日却收到了三王妃的邀帖，邀她同去大相国寺上香。收到这帖子，悬了几天的心才放了下来。不管三王妃邀她是为了什么，总算是还急着她。楚曼娘很快就将消息告诉了许氏等人。许氏一听能陪三王妃上香，高兴得病都好了不少，立即叫吴妈妈将压香点的缎子都拿了出来，叫人连夜给楚曼娘做了衣裳。人是衣裳，马是鞍，他们穿的体面，才能叫那些贵人们高看一眼。晚上楼鹤云回来后，许氏忙将这事与他说了，也叫他跟着一起去，若能碰到王爷，在他面前混个眼熟也是好的。楼鹤云本不太想去，可想起慕云舒的事情还没有完全解决，若能见到贵人，也许可以探探口风，便答应了下来。见母亲叫人给楚曼娘做衣裳，楼鹤云抿唇道：“母亲顺便给云舒也做2身吧，他过去的衣裳都不合身了，总不能一直穿着国公府送来的那些。”听儿子又提起慕云舒那蠢妇，许氏气不打一处来，给他做什么衣裳？带他出去就没有好事，叫他给我在院子里反省。他也想过了，为避祸休掉墓室，确实会让人诟病，先关起来，看看风声再说如何处置吧。见儿子仍然锁着眉头，许氏叹气道：“你怎么就不明白？女人是要管的，你把她管得服服帖帖，她才会顺着你。之前你就是太纵容她，才叫她什么事都敢做，什么事都不与你商量。”楼鹤云想到慕云舒那张清冷的脸，最后还是妥协的点了点头。也许母亲说的对，是他太纵着她了，至少要叫她知道怕了，过来求她，才好给出台阶下。我知道了，那就听母亲安排吧。见儿子听话，许氏满意的点了点头，吩咐下人为出行做准备去了。到了约定的日子，许氏等人早早就开始梳洗打扮，府里又忙活起来。在耳房守夜的翠玉听到声响，皱眉起身嘀咕道：“真是一日也不让人清静，出个门恨不得想让全天下都知道。”宝珠早就起来了，听到翠玉的声音，挑着帘子笑着说：“可不是想让全天下都知道，现在左邻右舍几乎都晓得楼家大奶奶入了三王妃的眼，时不时就往楼府跑，夫人得意的脸都笑成了包子。小心乐极生悲。”翠玉站起了身，也开始帮宝珠一起收拾起来。第111章要嫂子装娘。叠好被褥，宝珠和翠玉又为慕云舒打了水，便相携着去大厨房拎早膳去了。刚一进门，就听到身后传来了一声不友好的冷笑：“我当谁呢？原来是咱们二奶奶身边最得力的宝珠姐姐和翠玉姐姐，起得可真早。”两人循声望去，就见风和一脸得意地看着他们。他们也不知道这风和在得意什么，看了他一眼便转过头，没再理会。这态度让风和一下子就来了火气。
有什么好得意的？不就是二奶奶的陪嫁，以后有可能被抬为二爷的姨娘吗？二爷看不看得上还两说呢。风和气恼地走上前，挤开两人，将食盒递到了厨房刘婆子面前，大声道：我们家奶奶等会儿要出门，还不快点捡好的装起来。翠玉瞧着被硬塞到她前面的食盒，瞬间就恼了。你做什么？懂不懂先来后到？风和切了一声，什么先来后到？你问问谁瞧见你们先来的？再说，要真说先来，那也是我们奶奶先嫁进楼府，我们奶奶是长嫂，长嫂为母，你们都应该敬着我家奶奶才是。宝珠呸了一声，夫人是死了还是怎么着？要嫂子跑出来装娘？他挽了袖子，一把拎起了风和的食盒，扔出了门去。风和傻了眼，哪里想到这两个丫鬟这般粗鄙，气道：你们敢扔我的食盒，我是告诉夫人还是告诉二爷？赶紧去，去晚了回来早饭可就凉了。翠玉冷道。宝珠抿嘴笑了笑，凉了也不怕，毕竟他们家主子不食人间烟火，魏大爷吃了那么多年粗茶淡饭，这点冷菜算得了什么？说着，他又表情夸张地看向风和，不会在庙里受得了，回来就受不了了吧？人一多就矫情，这可是毛病，得治。两人你一言我一语，气得风和直跳脚。我要把你们的话都告诉夫人和二爷。翠玉无所谓地道：赶紧着些，快想想还能不能记住我们两个刚刚说的话？记不住，咱们再给你重复一遍。厨房里的几个婆子见风和落了下风，正打算上来帮忙，却被宝珠瞪了回去。我们小姐说了，府里的账还没好好跟二爷交代呢，厨房采买那一块账目对不上，也不知问题出在哪儿了，正好叫二爷过来顺便查一查。这一招是小姐教给他们的，这些个狗仗人势的下人手上没一个干净的。这些下人有所图便有所惧，打蛇打7寸，拿捏住婆子们的软肋，他们就不敢那么嚣张了。几个婆子闻言果然慌了，之前府里的账都是二奶奶管的，他们以为平时在采买上做些小手脚，二奶奶根本不知晓，原来是没有揭穿他们，就等着拿把柄呢。楼府最近缺银子的事情，他们怎么可能不知晓？就怕查不出，也要往他们头上按些罪名，那就惨了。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婆子们瞬间老实下来，当作什么都没有看到。宝珠和翠玉出了口恶气，心情大为舒畅，捡了慕云舒喜爱的食物，拎着食盒趾高气昂地走了。风和在后头气得直跺脚，却也拿他们没有办法。回到淑云院，宝珠就将刚刚发生的事情告诉了慕云舒。小姐，你没瞧见风和那脸色，厨房里的洛苏都没他的脸那么紫。慕云舒不由莞尔，你们做的不错，总要给楼府添些柴，这炉子才会烧得更旺。宝珠虽然不太明白小姐为何要让他们给如风阁那边添堵，但这事儿他们做得顺手，甚至觉得今日没有发挥完美，下次定是要更进一步才行。这边言笑晏晏，如风阁那边就没这般和谐了。在外头受了气，回到如风阁的风和对着下头的嫂撒丫头就是一阵训斥。屋子里梳妆的楚曼娘都听到了声音，频频皱起眉头。等风和进了屋子，看见他那红肿的眼睛，楚曼娘才问道：是谁叫你发这么大的火？风和咬着唇走了过来，把刚刚的事情说了。末了，他又补充道：奴婢也不是为了自己生气，就是替大奶奶不平，她一个犯了错的，凭什么事事还能越过您去？不管怎么论，她都该敬着您才是。也不知是谁给他们的底气，这般目中无人。还能是谁给的底气？当然是贺云。想到那一夜情到浓时，贺云居然还能请他为慕云舒求情，楚曼娘心情就是一阵烦乱。慕云舒是贺云的妻，等过些年贺云接下楼氏族长一职，慕云舒便是楼府的主母。到那时，他真的只能在角落里静静的偷偷的看着他们出双入对。贺云对他的歉疚已经快被磨平了，等他人老珠黄，不管是贺云的心里还是楼府，都将不会再有他的位置。心中一阵恐慌，楚曼娘渐渐收紧拳头，手中的钗子将手心划出了一道血痕。风和见到楚曼娘手上流血，惊呼了一声，立即跑去拿来棉布为她擦拭。奴婢错了，奴婢不该跟您说这些糟心事，今儿您还要陪三王妃去大相国寺呢，受伤了可怎生是好？楚曼娘收回了思绪，看着风和问道：你可想不再受那两个丫头的欺负？风和不解，但还是点了点头，当然想，他们什么出身，也敢压到咱们楚氏头上。楚曼娘满意笑了笑，笑容却不达眼底。好风，那你就照我说的去办。说着，他就拂袖在风和耳边低语了几句。风和闻言后，瞳孔都放大了几分，但很快就收敛了神色，朝楚曼娘点了点头。好，奴婢都听您的。收拾妥帖后，风和就扶着楚曼娘去与许氏等人会合。楼鹤云也已经候在那里。楼鹤云见到楚曼娘，有些不自在的垂下了眼，一低头就看见楚曼娘手上缠着的白布，不由担心的问道：怎么受伤了？没事的，小伤而已。楚曼娘摇了摇头，并没想将原因告诉楼鹤云，这反倒让楼鹤云好奇起来。风和忍了一会儿，最后还是开了口：都是奴婢的不是，是奴婢没有照顾好大奶奶。第112章盛装出行。
见风和这话里有话的样子，楼鹤云眉头皱得更紧了。到底怎么回事？风和不敢隐瞒，哽咽道：“是奴婢晨起去大厨房时，冲撞了宝珠和翠玉姐姐，食盒被他们抢去扔在了地上。奴婢也不晓得里面的碗碟坏掉了。大奶奶帮奴婢将饭菜拿出来时，不小心割伤了手。奶奶的手可是要弹琴的，奴婢真是罪该万死。”听说慕云舒的婢女竟然这般跋扈，楼鹤云不悦地皱了下眉。楚曼娘忙道：“我没事的，我知道弟妹在心里对我存着气，也许发作几次就好了，我受得住。”看楚曼娘这般委曲求全的样子，楼鹤云心中一痛，却又不敢上前安慰，只能转头对满福吩咐道：“我记得库房里有几瓶好用的驱痕膏，你去给大奶奶取来吧。”两人说话的功夫，许氏也缓步走了出来。她今日是刻意打扮过的，一身绫罗，隆重地披了件孔雀纹的霞帔，看上去甚是富贵。楚曼娘笑盈盈走上前，赞道：“这绛紫色真的很衬母亲，瞧着就贵气。”许氏很受用，见楚曼娘化了个峨眉妆，换掉了素色，穿上了一件枫叶红绣月纹桂枝的被子，衬得皮肤越发娇嫩，也赞道：“要说模样，还是你最出挑。”不管真心还是假意，两个人都算高兴。只是要出门时，门房的下人急急跑过来禀报道：“夫人，您先等一等，门外有国公府的马车，等国公府的马车走了，奴才再将咱们的马车赶过来。”许氏拧眉道：“国公府的马车怎么会在西武街上？”那下人看了楼鹤云一眼，吞吐道：“说是特地来接二奶奶的，好像想请二奶奶陪着镇国公老夫人一起去上香。”楚曼娘和许氏脸上的表情瞬间就僵住了。许氏真是不懂，这镇国公老夫人怎么这般糊涂，为何把那个卑贱的女人当成了宝儿？楚曼娘叹了口气，低声道：“老夫人应该还不知道真相，要是知道弟妹接近她的目的不纯，怕是要难过了。”许氏心中一紧，事情还没有曝光，现在老夫人多喜欢慕云舒，知道真相后就会多讨厌她，她可不想与镇国公府结怨。唯一的办法就是不让慕云舒再与老夫人接触，等大儿媳能与三王妃的关系更近一些，请三王妃帮着说和一下，老夫人也许才会消了这怒火。心里有了计较，许氏瞪着门房的下人道：“你是傻的吗？这种事不先报到我这里来，这个家到底谁做主？”那下人被骂得不敢抬头。从前这家里大事小情不都是报到二奶奶那边，她也是顺了腿了。许氏不耐烦与下人废话，挥手道：“你去回了国公府的人，就说二奶奶病了，出不了门，请他们见谅。以后我们会登门赔罪。”本以为这样就能让国公府的人离开，没想到那下人出去没多久就转了回来。“夫人，国公府的嬷嬷说，若二奶奶病得不太严重，就请二奶奶坚持一下。国公府有2位不错的府医，可以给二奶奶看看到底是怎么了。”顿了顿，下人又道：“嬷嬷还说，若二奶奶病得严重，那他们就回了老夫人。不过老夫人知道后一定会惦记，没准等会儿就会上门来看望。”亲自上门？许氏怎么可能让老夫人亲自上门？老夫人对慕云舒越上心，许氏心中就越慌，一时间不知用什么借口来搪塞。楚曼娘也暗暗抿了抿唇，心里虽然妒恨，却觉着放慕云舒出来未必不是件好事。她一直藏在家里，外面的人如何知道她做的荒唐事？这些日子她丢的脸已经够多了，该换换慕云舒了。母亲，要不就让弟妹出来吧，她应该知道错了，解铃还须系铃人。老夫人这么喜欢弟妹，她跟老夫人解释一下，这件事也许就会平息了。楼鹤云也觉得楚曼娘的话有道理，也劝道：“母亲，再给云舒一个机会吧，我会让她亲自跟老夫人道歉的。她最好别给我再生事。”眼见与三王妃约定的时间就快到了，许氏也没了主意，只能气闷地对下人道：“还愣着做什么？还不快去请你们二奶奶出来！”是。不久后，慕云舒就带着2个丫鬟走了过来。她今日没刻意打扮，脸上甚至没有涂抹任何脂粉，与盛装出行的许氏几人有些格格不入。可这样的慕云舒却让人看着很舒心，会叫人的目光不自觉落在她身上。楼鹤云愣了片刻，才有些尴尬地走到慕云舒身边，低语道：“我跟母亲求了情，这次就与你陪着老夫人走一趟。那个面脂的事情，你找机会跟老夫人解释一下吧，态度诚恳些。老夫人若是要罚，你忍着些就是。老夫人不是不讲理的人，想必也不会太为难你。”许氏听儿子嘀嘀咕咕说了一堆，却没一句硬气话，不由瞪了他一眼。铁青着脸看向慕云舒，许氏警告道：“你是哭也好，跪也好，总之一定要求得老夫人的原谅。”放慕云舒出来，许氏还有一个私心，老国公夫人好像对他训斥慕云舒一事颇有微词，现在让老夫人看清慕云舒的本性，之前对他的芥蒂也就化解了。反正不能因为你的事连累楼府，这件事要是办不妥，你也就不用再回楼家了。许氏的嫌弃简直溢于言表，慕云舒却只是不咸不淡地应了一声好。许氏被噎住了，慕云舒这句好是个什么意思？是答应他会好好赔罪，还是说同意不回楼家了？这一拳打到棉花上的感觉实在难受，让他的心情更加不爽了。可慕云舒却没有再看他一眼，转身便出了府去。
迈出府门，便看见了等在府门外的黄嬷嬷。慕云舒脸上的阴云尽数散去，黄嬷嬷则是急急走到慕云舒身边，关切问道：“听说你身子不好，可要紧？”慕云舒回头朝脸色阴沉的许氏看了一眼，笑着摇了摇头：“劳嬷嬷挂心了，小事而已。”看到许氏的态度，黄嬷嬷便猜到是许氏不想让慕云舒出门，不由皱了皱眉。怪不得娄氏一族会落寞至此，原来出了一家子蠢货。第113章有眼不识金镶玉。黄嬷嬷算是知道什么叫有眼不识金镶玉了，放着云舒这么好的姑娘不疼，被一个表里表气的女子哄得团团转。这群人只看重那女子身后的价值，而不在意女子的本身，真是辱没了氏族的风骨，可悲可笑。扶着循声望去了马车，黄嬷嬷便对车夫道：“快些走吧，真是多瞧一眼都心烦。”车夫应了声是，挥鞭催马前行，扬起了一路的灰尘。许氏被呛得咳嗽了2声，却不敢咒骂，只能心疼地掸了掸身上的灰尘。镇国公府的马车又快又稳，连慕云舒都没想到国公府接送客人的马车都这般的奢华。半个多时辰后，马车就来到了大相国寺附近。镇国公府的车队已经在这里等着了，见到慕云舒乘坐的马车跟上来，这才陆陆续续驶入大相国寺一侧的巷子。娄府的车队也跟着赶了过来，只是他们就没有镇国公府那般的待遇了，光停靠马车就用了许久的时间，进入寺院差点误了时辰。今日有弘忍大师讲经，三王妃等人都在藏经阁。沙弥皱眉瞧了娄家人几眼，引着几人从藏经阁侧门进了阁内。等进了藏经阁后，便有人朝他们的方向看了过来，眼神里都透着些许惊讶。许氏不太明白大家为何那般看着他们，紧张的在外围寻了个位置坐了下来。等寺院里的钟声响起，弘忍大师也跟着结束了讲述。众人没敢乱动，等着最前头一排的贵人散了，这才纷纷跨出了藏经阁。人太多了，娄家人根本没办法上前，等在后头有些着急。不久后，走过来一个小沙弥，对着众人打了一个佛礼。大相国寺在后山备了桂花茶，施主若是想歇脚，可以去后山品茶赏花。快到中秋，各处的桂花开得都很好，尤其寺里的桂花更是多了分灵性，香气清甜雅致。众人谢过了小沙弥的提醒，陆陆续续朝后山走去。一个婢女瞧见楚曼娘几人，迎上来问道：“可是娄家夫人和娄大奶奶？”婢女衣着不俗，看上去像是宫中的女官，许氏和楚曼娘不敢怠慢，齐齐地点了下头，应了声是。那婢女笑道：“奴婢是三王妃身边的丹红，我们王妃在陪大长公主品茶，几位请随我来。”听闻三王妃竟与大长公主在一处，许氏和楚曼娘全都紧张了起来。大长公主是大凤朝最尊贵的女子，是先帝爷的独女，她若是个男儿，这天下怕是轮不到当今圣上来做。他们竟有幸能见大长公主一面，怎能叫他们不紧张？不过后山女客居多，娄鹤云不方便一起，跟着沙弥听释然居士抚琴去了。许氏等人穿过回廊，就见不远处一片池水边坐着许多女子在吃茶，风吹过时，花瓣轻洒，竟有种说不出的美感。这一众人里，楚曼娘很快就瞧见了慕云舒的身影，她就坐在镇国公老夫人一侧，身边还围着几位夫人，正与她热络地聊着天。这一幕刺痛了楚曼娘的眼睛，论出身、样貌、才情，她自问皆在慕云舒之上，为何这女人竟能得老夫人这般抬举，她却屡屡遭老夫人白眼。不过很快她又稳下了心神，她都差点忘了慕云舒能博得老夫人的宠爱，不过是靠着那旁门左道的方子讨好了墨家的几位夫人而已。等那几位夫人得知慕云舒那方子的秘密，不知会用什么样的言语来羞辱慕云舒，她真是太期待那一刻了。没多久，丹红便带着楚曼娘和许氏来到了三王妃面前。三王妃身边坐着几位贵女，其中一位坐在上首，身穿素色对襟暗纹被子，衬了条软烟罗的裙子，头戴山口冠，并不如何华贵，可却压不住她通身雍容的气质。看见楚曼娘，三王妃转头跟那贵妇简单介绍了一句：“这是娄家的大奶奶，香调的不错。”大长公主微微掀了下眼皮，朝楚曼娘和许氏看了过来，看来娄家有喜事。这话让许氏听得怔愣，实不明白公主殿下为何这么问。这时许多人朝他们的方向看了过来，眼神都有些嘲弄。楚曼娘这才瞧见一院子的女子穿的都很素净，唯独她们穿金戴银，很是显眼。忽地想起这一路来大家诧异的表情。接连天灾，圣上为祈福斋戒3日，他们前来上香，实在不该穿得如此艳丽。想到慕云舒连妆都没怎么上，他还以为他是没有时间打扮，却不想他精心打扮一番，反而丢了丑，脸上火辣辣的，实在想不出辩解的理由，硬着头皮道：“民妇想着雨过天晴是喜事。”这话让三王妃脸上的笑意又散去了几分，似乎都不想再多看楚曼娘一眼。楚曼娘的心不由一沉，无意中瞥见了大长公主身后的西河郡主，想到这2日坊间传的那件事，急中生智地道。不仅如此，民妇又闻长亭坡那边的明月桥救下许多百姓，觉得这是吉兆，便穿了件绣着如意月纹的衣裳，希望能沾点喜气，
逢凶化吉。听楚曼娘提起明月桥，周围的贵妇们也忍不住议论起来。你们可听说了长亭坡那边发生的事？这事我知道，说是连日暴雨将长亭坡的驿站都冲塌了，还有几个能避雨的小庙也被山上冲下来的泥水压垮了。幸亏有座明月桥，不然真不知多少人会被困在长亭坡，再也回不来了。谁说不是？我家大人的小妹回京探亲，走的就是那条路。因为突然下了雨，他们就躲进了驿站。到达驿站时，里面竟已经聚集了不少路人。这话吸引来许多人的注意力，有人紧张问道：驿站不是塌了吗？后来怎么样了？那妇人道：要不说这是邪性，小姑他们本是想在这里躲一晚的，可没多久就有两兄弟吵了起来。两人中的弟弟惦记家里老母，想要赶紧返回家中，说是他适才瞧见一行官兵冒雨冲过了河去，可哥哥却是不信，明月桥年久失修，已是危桥，这么大的雨怎么可能还完好无损？这时候过桥太危险，说什么也不想让弟弟离开。那弟弟脾气也是暴躁，没听哥哥的劝阻，巧得他在茶摊老板的建议下买了蓑衣斗笠，便冒着雨带头离开了。两人吵归吵，哥哥始终是放心不下弟弟，最后也跟着冲了出去。第114章面之风波。说到这儿，讲话的夫人端起茶杯喝了口水，急得身边的人催促道：那后来呢？驿站的人没事吧？夫人笑了笑，那兄弟两个都是好心肠的人，离开后发现明月桥并未断掉，特地跑回来通知大家。众人知道产妇情况危急，帮忙将产妇扶上了板车，一起护送产妇离开了那个驿站。顿了顿，他神色复杂地摇了摇头，也多亏这些人心善，等众人刚从那个驿站离开，那驿站就轰的一声塌掉了，险些将大家伙儿都埋在里面。大家听得倒吸了一口凉气，全都后怕地拍了拍胸脯。这些人简直从鬼门关捡回来一条命啊！亏了那两兄弟，更是多亏了那明月桥。驿站都塌掉了，明月桥却完好无损，当真是奇迹。所以说是菩萨显灵，这哪里是明月桥，这是功德桥，不知救了多少人的性命。就在大家议论明月桥的功德时，一侧响起了一道突兀的声音：明月桥也有个月字，要我说，月溪就是福星，是菩萨座前的童女转世，因着他这桥才安然无恙。季夫人声音很高，看着于月溪的时候眼睛都是亮的。于月溪难得露出了一个羞涩的表情，伯母就别取笑我了。季夫人这话奉承的意思太过明显，不过一个字相同，谁看不出这只是个巧合？可上位者喜欢这种巧合。大长公主听后微微弯了弯唇角，似乎对这个说法并不排斥。她宠溺地看了身后的于月溪一眼，什么福星，就是个混世魔王，日日吵得本宫头痛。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大长公主是喜欢这个说法的。楚曼娘抓住机会立即说道：民妇在坊间也听过这个传闻，马上又要到中秋，月有吉祥美满之意，民妇这才斗胆穿了件绣月纹桂枝的衣裳出来，只是想沾沾福气，望殿下莫怪。其实民间并没有将于月溪与那明月桥联系在一起，只是说是月宫里的娘娘大发慈悲，借着明月桥救了百姓。可为了让大长公主高兴，楚曼娘才把这两件事捏在了一起。大长公主本也不会因为一件衣裳训斥谁，听了楚曼娘的话，破天荒多看了她一眼。坊间真有这般传言？当然。楚曼娘忙应了一声，长公主喜欢听，即便现在没有，之后她也会想办法制造出这个话题。大长公主这话不是为自己问的，而是想让大家听到，她的女儿自是与众不同的。别站着了，坐下喝茶吧。这话让楚曼娘如蒙大赦般的松了口气，扶着许氏退到了三王妃身后。许氏吓得手心都是汗，真是想不到那个跟她年纪相仿的女子，竟随意两句话就让她腿脚发颤。到现在她也没太想清楚刚刚发生了什么，只听明白众人对那明月桥的事情很感兴趣，是那明月桥的事帮他们解了围，心里竟也念了两句菩萨保佑。坐下后，大家又各自说起别的话题，气氛也轻松了下来。楚曼娘正提起一杯桂花茶轻嗅了一下，身边就走来了一个娇俏的姑娘，她立即将茶杯放下，对那姑娘行礼道：西河郡主。于月溪对楚曼娘的态度还算满意，点头问道：你是娄家大奶奶？是那牧师的嫂嫂。楚曼娘没想到于月溪会问起慕云舒，不由朝慕云舒的方向看了一眼，点头道：是，云舒是民妇的弟媳。于月溪脸色有情转了音：你们的家风要好好整顿一下了，怎能让一个妇人经常出门？别人送礼他就收下，也不想想自己是个什么身份，受不受得起？许氏和楚曼娘不由对视了一眼。大凤朝对女子的要求没那么严苛，如他们这种门户，有许多妇人出门经商，偶尔出趟门不算什么大事。可西河郡主刻意提起这事，显然是对慕云舒有所不满。许氏气结，真不知这慕云舒到底惹了多少麻烦。他立即表态道：郡主放心，民妇回去后一定严加管教，再不准他随意出门。此时传来释然居士的琴声，伴着茶香，让人心情格外宁静。三王妃瞧了眼默默坐在一旁的七王妃，笑着道：我记得七弟妹也擅长琴艺，可有幸听弟妹抚上一曲？
突然被点了名，七王妃不自在地看了过来。今日并未带情过来。三王妃眉眼弯弯地道：没事，寺里有不少大家留下的情，等会叫小沙弥借上一把。七弟妹近日如此用心准备，定是想在中秋宴大放异彩，叫我们提前保一保耳福可好？这话让大长公主来了兴致，好奇道：老七媳妇在准备中秋节目。单妙竹性子低调，根本没有想过要在中秋宴表演，急忙解释道：禀皇姑姑，妙竹才疏学浅，怎敢在母后和父皇面前出丑？三皇嫂说笑了，我并没有准备什么节目。三王妃惊讶道：没有吗？那是我误会了，我瞧你最近打扮的越发出挑，还以为你是在为中秋宴做准备。瞧我这多嘴的性子，真是该死。她一边说，还一边用玉手拍了拍自己的嘴，让严肃的大长公主都不由露出了笑容。其实大长公主与齐王母妃关系要好一些，一直以来她都更宠爱七皇子，可这两个侄媳妇，她则更喜欢聪明漂亮的三王妃，对小户出身的单妙竹始终是喜欢不起来。见她唯唯诺诺的样子，她眉头都皱了起来。不过三王妃不说，她倒是没有注意，这单妙竹似乎真的比从前漂亮了，至少皮肤滑嫩了不少。婉儿不说，本宫都没发现，妙竹确实会打扮了。这话几乎没给七王妃留面子，谁听不出大长公主是嫌弃七王妃曾经土气的拿不出手，成功引起了大长公主的注意。三王妃笑容更深了。姑姑有所不知，七弟妹并非换了装束，而是用了一种特制的面脂。哦，哪个女子对变美不感兴趣？大长公主闻言，又仔细地打量起单妙竹来。第115章当众揭穿。大长公主倒也听说了老七媳妇以面脂当中秋礼送给皇后的事，当时她还替老七无奈，这般小家子气的女子以后如何能帮得到她？可若这面脂真的好用，倒也算她用了心思。听到三王妃突然将话题引到面脂上，许氏的脸都变白了。三王妃怎么突然就提起这件事来了？现在该怎么办？那个方子的事恐怕想藏都藏不住了。许氏的脑子阵阵发晕，脑海里想的都是怎么才能跟这件事撇清关系。楚曼娘见三王妃要当众揭穿慕云舒，眼中则闪过一丝兴奋。这些日子，每当看到慕云舒那种成竹在胸的样子时，她就无比厌烦。慕云舒能得到现在的生活，不过是因为她命好，夫君出息，嫁妆丰厚，离开这些，她还有什么呢？学了些商户惯用的下作手段来笼络人心，她一定要亲眼瞧瞧慕云舒被揭穿后会是多么狼狈和恐惧。这时三王妃的声音又响了起来：弟妹，你就别藏着掖着了，我今日就要借着姑姑的光跟你讨一讨这妙方。她笑容灿烂温和，不知内情的人根本看不出她在给七王妃挖坑。单妙竹嘴笨，这方子并不是她的，她怎么能拿别人的东西送人情？直接拒绝又会显得她小气。捏紧了帕子，单妙竹还是开口道：姑姑恕罪，这面脂我也是讨得别人的，这方子并不在我手上。听到单妙竹推辞，三王妃嘴角勾起了一个冷笑，她若无其事地朝楚曼娘的方向看了一眼，但什么都没说，只静静喝了一口茶。楚曼娘心中一动，似乎明白了三王妃的意思，她是想让她在大长公主面前揭露那个方子的事情，如此一来，不管结果如何，三王妃都能把自己摘出来。虽然清楚三王妃这是想要利用她，拿她当枪使，但楚曼娘还是动心了。这就像是一场赌局，有资格入局的人总要下注，若押中，她就是帮三王妃赢得一局的人，那泼天的富贵还会远吗？心跳的犹如肋骨，想到贺云看慕云舒的眼神越发柔软，那个想让慕云舒堕入深渊的心思就再也按捺不住了。这一切都是慕云舒自找的，他自己做下的恶，当然要自己承担后果。镇国公老夫人看见这情形，无奈叹了口气：殿下有所不知，这面脂是老身的小友为七王妃调制的。哦。大长公主饶有兴趣地看向镇国公老夫人，竟是甄姑姑身边的人调制的。本宫倒不知甄姑姑身边竟有这样的能人。镇国公老夫人本姓甄，与先帝爷是义兄妹，大长公主尊她一声姑姑并不为过，只是老夫人却不能以公主的姑姑自居，点了下头，笑着看向身边的慕云舒，确实是个有趣的丫头。两人对话时，许氏已经紧张的汗如雨下，生怕大长公主会开口请慕云舒为她调制面脂，更怕慕云舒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蠢妇继续隐瞒面脂的秘密，应承下来。楚曼娘一直在等待时机，发现许氏的恐慌，便一脸担忧的低声道：母亲怎么办？再不阻止就出事了。许氏被楚曼娘说的心中更慌，忙起身对镇国公老夫人道：老夫人，请您恕罪，那蠢妇无知，调制的东西根本上不得台面，愧对了老夫人您的喜爱。这话一出，瞬间引来了所有人的目光。许氏也没有想过在这种场合说出此事，可已经逼到这个份上，就不得不说了。他咬着后槽牙，瞪着慕云舒道：蠢妇，你还不自己出来解释？出门时我是怎么警告你的？你还不将真相告知老夫人，求得他老人家的原谅。楚曼娘看了一眼三王妃，也适时站了起来，
满眼痛色地对慕云舒道：“弟妹，你还没有跟老夫人说实话吗？母亲已经给过你改过自新的机会，你怎能叫她这般失望？”突然出现这样的插曲，所有人都来了兴致。这是马球会那日因为银客子发生争执的那家人吧？好像是了，上次是府里一个丫鬟诬陷他们家二奶奶，这不知唱的又是哪出？慕云舒并没有受到周围议论声的干扰，只平静地看着许氏道：“母亲，有什么事回去再说吧，别扰了大家的兴致。弟妹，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楚曼娘也含着泪劝道：“我知道你是想讨好老夫人，可这方子的事情瞒不住的，你可想过事情败露的结果？你快跟老夫人交代实话吧，不要一错再错了。”慕云舒静静看着楚曼娘表演，一脸无奈地道：“母亲和大嫂到底想要干什么？我实在不知自己做了什么蠢事，要叫你们非在这里哭哭啼啼。”慕云舒的镇定让楚曼娘又气又急，这女人怎么会不害怕呢？难不成她以为老夫人知道真相后还会护着她？你……许氏急得直翻白眼，只能惶恐地朝三王妃和大长公主行礼道：“殿下恕罪，王妃娘娘恕罪。前几日我们发现穆氏那方子有问题的时候，就已经教训过她，叫她来给镇国公老夫人和王妃赔罪。民妇没想到她竟然护恶不圈，死不悔改，是民妇的错。民妇回去后就给她关进家庙，再不许她踏出楼府一步。”听许氏说了半天，却没说明白慕云舒到底做了什么。三王妃暗暗皱了下眉，她看向楚曼娘道：“你来说，穆氏到底在面之里做了什么手脚？”楚曼娘像是被逼得无可奈何，为难地叹了口气。民妇也不知道弟妹从哪里寻来的偏方，方子里竟掺有白丁香，还有什么？三王妃催促道：“那白丁香又是何物？还有几种调白，民妇叫人打听过了，这种东西大部分是禽类的排泄物，那白丁香就是麻雀的粪便啊。”此话一出，满场哗然。这么说，那面汁就是禽类的粪便混合而成？娄二奶奶怎么敢把这种东西送到墨家几位夫人和七王妃面前，让他们涂抹？她是失心疯了吗？怪不得那娄夫人要将她这儿媳囚在院子里，这样荒唐的事情都能做出来，怎能让她随便出门？也难怪娄夫人这般不喜欢这个儿媳，看来万事皆有原因。之前我还觉得娄家大奶奶有些做作，什么事能叫她那番作态？看来是我见识短浅了，这还真是家门不幸。娄二奶奶这祸闯得也太大了。众人轻声低语，看着慕云舒都不由摇起了头。第116章污蔑陷害。荒唐！大长公主立刻冷了脸，眼底怒意渐生。楚曼娘心中雀跃，就等大长公主开口处置慕云舒，却不想慕云舒淡淡看着她，问道：“大嫂对我的方子是真的很了解，可我不明白大嫂为何一口咬定是我私自加了那些胃药材。我的面汁里有什么？我早已经原本地告知了老夫人和莫夫人他们。”老夫人的眉心早就皱成了一个疙瘩，怒道：“有麻雀粪便又如何？这件事云舒与我们提过，我们都知晓，老身都不介意，你哭个什么劲儿？”镇国公老夫人的话中气十足，震得楚曼娘有些发懵。知晓？老夫人竟然知晓？那她还能对慕云舒那般亲近？她就不觉得恶心吗？楚曼娘不甘心地看向老夫人：“老夫人，您身份尊贵，怎么可以将那种烟杂物涂抹在脸上？你难道不如厕？还是说你觉得会如厕的人都是烟杂的？”老夫人狠狠地白了楚曼娘一眼，简直一句话都不想与她多说。墨家的其他几位夫人也说道：“云舒将面汁送来时，就将话言明了，你们没完没了的将此事宣扬出来，到底是为了什么？”被镇国公老夫人质问，楚曼娘的身子都抖动了起来。老夫人，承蒙您信任弟妹，可那旁门左道的东西真的管用吗？就如那铅华，初用确实能让皮肤白皙，可用久了皮肤就会暗沉生疮，这种偏方实在是祸害，用不得呀。曼娘知道忠言逆耳，可为了大家，曼娘不得不将这件事的厉害说出来。虽然楚曼娘总是动不动红眼睛，但这次众人却不得不认同她的说法。铅华是下等昌院里的姑娘常用的东西，那里的姑娘花期很短，听闻就是常年在脸上涂抹铅华所导致的。楚曼娘见众人已经被她说动，立即给风和使了个眼神。风和想起临行前大奶奶交代她的事，咬了咬牙，一下子跪在了地上。奴婢其实见到过二奶奶偷偷跟一个道士在后巷见面，奴婢离得远，听得不太真切，只听那道士跟二奶奶说什么方子有害，不能多用，让二奶奶谨慎些。这话就落实了慕云舒用偏方害人的罪名。翠玉气急了，上前就想去撕扯风和：“你这小蹄子混说什么？我家小姐何时与道士见过面？你就是在诬陷！”风和吓得缩到楚曼娘身后，怯怯地哽咽道：“我诬陷二奶奶有什么好处啊？我只是将事实说出来。”人们看着慕云舒的眼神越发不善，有人低声对老夫人劝道：“老夫人，这女子一看就是为了攀附权贵才巴结上您的，这样的女子就莫要再维护了，让娄夫人带回家去吧。”“是啊，留这种只懂钻营的人在身边就是祸害，老夫人您三思啊。”众人劝说镇国公老夫人时，
慕云舒淡淡朝大长公主行了一礼。公主殿下，那些话都是大嫂和她婢女的一面之词，可否听民妇解释一二？慕云舒虽然行着礼，态度却不见丝毫畏缩，目光清澈如水，担得上一句清扬惋惜。还有什么好解释的？你给我住口，不许再狡辩了。许氏想冲上来堵住慕云舒的嘴，一旁的几个墨家夫人齐齐走上前，拦在了慕云舒身前。你再敢造次，我就扭断你的脖子！莫四夫人冷冷瞪了许氏一眼，对慕云舒道：云舒，你说你的，我们就站在这儿，看谁敢对你动手。慕云舒感激这几位夫人对他的信任，笑着点了点头，然后不徐不急地对大长公主说道：这方子并不是什么旁门左道，而是我穆家祖上传下来的。这件事我与娄家人都解释过，他们口中的道士实在是无稽之谈，请公主明鉴。慕云舒的淡定竟给了单妙竹不小的勇气，也向大长公主解释道：皇姑姑，云舒自知道臣妾想将面脂送给皇后娘娘那日，就将方子告知了臣妾。不仅如此，云舒怕皇家有忌讳，请我在送面之时把那方子也一起送给了母后，所以母后也是知晓的。于月溪不可置信地摇了摇头，皇后伯母既然知晓，怎么可能收下这等烟杂物？老国公夫人看着骄纵的西河郡主，重重地叹了口气。郡主一口一个烟杂物，可是忘记了圣上为先帝4级时所做的事。闻言，大长公主一下子变了脸色，她差点忘记了皇兄照顾重病父皇的那件事。当时父皇病得特别严重，皇兄入宫4级，尽心尽力照顾在父皇左右。为了让父皇振作起来，他甚至效仿先人去尝试父皇的粪便，安慰父皇说病情不重，定会很快康复起来。不久后，父皇真的挺了过来。因为这件事，在一众侄儿中，父皇对皇兄的印象最好。如果他一直强调粪便是烟杂物，岂不是在嘲笑皇兄的孝心？也会让人联想到，若为父皇4级的人是他，绝技会嫌弃的躲开。想到这儿，大长公主的脸瞬间被寒意笼罩。楚曼娘脑子也是猛的，慕云舒怎么会将方子送给皇后娘娘？皇后娘娘为何没有嫌弃和怀疑？既然这个方子没问题，她为什么要烧掉呢？那日婆母要休掉她时，她分明那么害怕，这是不应该发展成现在这个样子的。慕云舒若是没有错，那承受大长公主怒火的就会是她了，她不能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公主殿下，弟妹不过是出身陇西的商户女，祖上能传下什么神奇的方子？那烟，那粪便怎么可能调制面脂？白丁香、樱条白、鸽条白、白姜蚕，这些你所谓的污秽或是烟杂之物，每一样都是治病救人的良药。我不明白治病救人的东西为何在大嫂口中那般不堪。我以为能治病的就是良药，能打败敌人的便是英雄，英雄各有见，何必问出处？慕云舒垂眸看着眼楚曼娘，眉宇间有着超然世外的平静，眸色淡淡如宁静的晚霞。他这样平和却没有温度的眼神，让楚曼娘狠狠打了个寒战。慕云舒话音刚落，不远处传来一阵爽朗的笑声。第117章千夫所指。众人回头望去，就见几个男子在沙弥的陪伴下缓步走了过来。为首的是一位40-50岁的中年人，留着几乎垂到胸前的长须，怀中抱着古琴，头上还簪了桂花，十分风雅。与他为伴的是弘忍大师和几个年轻男子，其中一人萧萧肃肃，风神俊朗，会让人忍不住想要追随，却又不敢亲近。他不像温和慈悲的弘忍大师，也不像笑容可掬的释然居士，态度冷冰冰的，与他身上的银甲无二。只不过没人注意到，慕云舒刚刚说话之时，他的目光里也曾闪过暖意。知许哥哥。于月溪见到莫归，脸上瞬间荡起红晕，忍不住唤了一声。莫归听到这声唤，没有任何回应，只是朝大长公主抱了抱拳，算是请安。大长公主是知道小公爷这脾气的，她不动声色给了于月溪一个晋升的眼神，让他不要失掉矜持。这个女婿他是满意的，但他的女儿怎么能倒贴上去呢？那中年人走过来，也朝大长公主做了一揖，之后捋须笑着看向慕云舒赞道：好，好一句英雄各有见，何必问出处？慕云舒被夸赞后并不扭捏，朝着来人行了一礼，先生谬赞。大师和释然居士怎么来了？释然居士可不是凑趣的性子，之前请他抚琴，他都推拒了，这次不请自来，实在叫大长公主不解。微臣适才就在一侧的浮光亭抚琴，听到殿下在与人谈论药方，臣对此道颇为好奇，便想过来听一听。释然居士笑着解释了一句，随后又看向慕云舒，一脸诚恳地问道：这位小娘子适才说的那面脂，可是千金药剂中的玉溶脂？慕云舒知道之位释然居士博学，也未隐瞒，点头道：正是。释然居士兴奋地看向弘忍大师，不久前听闻皇后娘娘得了千金药剂的残本，我还以为是假的，没想到这医书竟真的还存于世上。弘忍大师也打了一个佛礼，早年八王之乱，处处打仗，老衲便听闻有位医商将一些珍贵书籍保存了下来，可后来听闻那位医商死在乱世之中，
众人猜测那些书籍也丢失了，没想到老衲有生之年还可以看到这些珍贵的方子，重见天日。阿弥陀佛，善哉善哉。居士和大师的意思是说，墓室内面支的方子出自《千金要记》。三王妃有些不可置信地问了一句。单庙主解释道：是的，皇嫂，当时云叔请我送给母后的不只是面支，还有半部失传已久的《千金要记》，母后很喜欢那半部书，这几日都在叫人重新誊写和装册。三王妃嘴角轻轻抽动了2下，这面支方子竟是《千金要记》里的方子，这就难怪母后这2日闭门谢客，也难怪她会轻易收下老妻媳妇从宫外带入宫的东西。原来重点根本不在面支这里，而是那古书残本。此刻他无比庆幸没有贸然将这事捅到母后那里去，不然他真不敢想象自己会给母后留下怎样的印象。三王妃后怕的脸都白了，忍不住愠怒地瞪了楚曼娘一眼，冷道：娄大奶奶刚不是说穆夫人这方子是一个江湖道士给她的？你嘴里到底哪一句是真，哪一句是假？楚曼娘已经慌得出了一身的冷汗。什么千金要记？穆云舒为何会有这种东西？既然是珍贵的古方，弟妹为何要烧掉？你这般做，难免叫人以为你做贼心虚。大嫂这话问的就更奇怪了，我自己的东西烧不烧又与你何干？穆云舒莲步轻移，缓缓走到了楚曼娘面前，居高临下的看着楚曼娘。其实这原因也不是不能说给你听，我起初本是想将玉容之的方子誊抄下来送给七王妃，但后来又想到近来天灾频发，百姓们定会受到各种杂症之苦，而我能力有限，帮不上什么，不如将手上的半部《千金要记》送给皇后娘娘，让她物尽其用，这才将之前誊写下来的方子烧毁，直接把《千金要记》交给了七王妃。说这话时，穆云舒的心口也有些发闷。释然居士口中的那位义商就是他的祖父，祖父去得早，没能让这些珍贵的书籍重见天日。前世他无心去管这些书，都不知祖父临走前交给他的书竟然是《千金要记》的残卷。他会烧掉方子，不只为了引楚曼娘入局，更是为保信堂积累名誉和声势。从始至终，穆云舒都是淡定从容的，众夫人对他的话再没有半分质疑，更何况弘忍大师和释然居士也证明了穆云舒的方子出自古籍之中。有些高门主母已经想通了里面的弯弯绕绕，冷笑道：娄大奶奶真的很厉害，人家烧毁的东西怎么就到了你手上？不会是嫉妒，想要寻机偷过来自己用，结果发现了方子里的那几样药材恰巧认识，自以为是的觉得那是脏东西。叫你们这么一说，好像很有道理，我差点被他绕进去。什么烟杂物，虽然是禽类粪便，可老祖宗既然冠以药名，那就是能够治病救人的良药。老祖宗尝药时都不觉恶心，我们这些受益者有什么资格说它肮脏？众人越说越气，都气愤于被楚曼娘当了枪使，差点得罪了镇国公老夫人。镇国公老夫人更是一脸寒霜，就像刚刚几位夫人所说，这娄大奶奶显然是偷方子不成，又生了陷害之法，一起生活在一个屋檐下。她实在想不通处事为何要如此坑害妯娌。罗夫人，你这大儿媳实在是不简单。云舒已经劝过不要在这种场合生事，她却屡劝不听，非要当众说出方子的事。老身之前已经顾及过娄家的颜面，放过她一回了，莫不是娄家觉得老身太好说话，便蹬鼻子上脸？许是早就傻了眼，这事怎么会突然发展成这个样子？穆云舒那蠢妇竟然无事，而众人唾弃的人竟然成了曼娘。什么千金要记，一本破书就能让鸟粪成了香饽饽？他实在想不通啊！老太君的气势吓得他抖成了筛糠，可楚曼娘是楚家的女儿，他若罚得重了，会不会得罪楚家？这第118章，这狐妹子不能和离。这时人群后走上来一个男子，正是刚刚与弘忍大师等人一道来的娄鹤云。他那张清俊的脸早已经因羞耻而涨得通红，走到前面来时始终不敢将头抬起来。老夫人恕罪，这件事是晚生的错，是我们没有搞清楚才误会了内子，不会让内子再受委屈。这话娄鹤云几乎是硬着头皮说出来的，就连他也不敢相信穆云舒并未说谎，他的方子真的是祖上传下来的。他忽然想起新婚那日，云舒笑盈盈地对他说：夫君，我会帮你一起振兴娄府的，我们的家一定会慢慢好起来。可那时候他并没有听进去，只想着她是鄂君言不要的女子，一个被人丢弃的女子能有什么长处和本事，所以关于她的一切他都主动忽略掉了。他都忘了第一次见云舒时，他坐在书斋的窗边，捧着自己的小脑袋，喃喃地背诵着百草方。那个时候的他可爱得令人着迷。娄鹤云恍神时，一旁的莫归冷冷地瞟了他一眼。又是误会，这男人只会用这句话做借口吗？他有些烦躁地看了穆云舒一眼，这女人别的挺好，可惜眼下。娄大人是否没听懂我祖母的话？我祖母问的是该如何处置，若所有事都用误会打发，要我皇城尉作甚？莫归沉冷开口。他这话让所有人都露出了惊讶之色，小公爷什么时候会插手别人的闲事了？
老夫人也挑眉看了过来，眼神带上了几分玩味。看到祖母看着自己，莫归轻咳了2声。祖母觉得孙儿说的可对。对，老太太宠溺的应了一声，丝毫不觉得给孙儿撑腰丢脸。说罢，她又看向慕云舒，怜爱的问：这件事你是苦主，你可有什么想法？娄鹤云心中一紧，生怕慕云舒会因愤怒说出什么过重的责罚，伤了一家人的和气。云舒，他有些羞窘地看了周围人一眼，然后走到慕云舒身边，轻声劝道：我知道这次委屈你了，我们不该误会你，可母亲他们也是为了娄家着想，我们回去再说吧，回去你要我做什么我都应你，好吗？娄鹤云紧紧捏了捏拳，他说这些话的时候羞耻极了，那些审视的目光像一道道锥子，刺得他只想将头埋起来。娄家的脸面真的是丢尽了，父亲祖父他们泉下有知，定会觉得他不孝吧。娄鹤云只想回府解决，慕云舒却冷笑着摇了摇头，因为不信任不尊重，才会有你所谓的误会，今日我受的委屈本可以不必发生的，夫君可曾认真询问过我事情缘由？事不为也，非不能也。娄鹤云讶异地看着慕云舒，他以为他开口道歉，他会像从前一样顾全大局。看着慕云舒那已经失去了温度的眸色，娄鹤云没来由慌张起来。不管你要做什么，咱们都回府再谈，莫要因为咱们的私事扰了公主殿下和2位王妃的兴致。娄鹤云心中升起一个不祥的预感，不能再让慕云舒开口，他害怕他会说出不想听到的。朝大长公主等人做了个揖，娄鹤云便准备去拉慕云舒。楚曼娘也是心中一松，忙扶着许氏站起来，打算退下。只是娄鹤云还没有碰到慕云舒，他的手腕便被一只强有力的手掌握住了。娄大人可有耳疾？本座说过的，那罪妇若是再犯，数罪并罚，这已不是你娄府私事。莫归接连插手娄府的事，让娄鹤云忍不住皱起了眉。他实在想不通高高在上的莫指挥使为何会管这种俗事。慕云舒也是意外的，但很快他又明白过来。这个时候混同江匪患已经爆发了吧？他做的那些事应该帮国公爷摆脱险境了，所以小公爷帮他应是在还恩。果然是恩怨分明的好男儿。慕云舒在心中感叹了一句，这才看向了娄鹤云。这些事今日我可以不追究。他声音淡淡的，却足以将娄鹤云沉入谷底的心捞了上来。只不过慕云舒的话并未说完，他眸色坚定地看着娄鹤云，继续道：不过陇西牧氏云舒不堪受辱，还请娄家允我一张放妻书，放我离府。放妻书便是和离书，慕云舒这是当众请求与娄鹤云和离。娄鹤云那刚刚归位的心顿时就跌进了荆棘丛，痛得他呼吸都艰难起来。他有些控制不住自己脸上的表情，实在想不通慕云舒为何要一而再再而三地提出和离。娄鹤云不说话，慕云舒又补充了一句：娄府厌我弃我，当众辱我，我虽为商户女，却也知羞耻和骨气如何写，请娄大人给我。不可能！不待慕云舒将话说完，娄鹤云已经打断了他。一个小小的误会，何至于此？他保证过会善待于他的。许氏也终于从惊惧中回过了神，听闻慕云舒当众要与他儿和离，气得恨不得上前打慕云舒一巴掌。可他刚想上前，就瞧见了慕云舒身前的男人，那男人周身气息冷冽如刀，叫他怎么也迈不开腿。稳了稳心神，许氏也觉得此时不能再责骂慕云舒，看来他是真的得了镇国公老夫人的宠爱，这样的他还算有用，他怎么能这么轻易放他离开？再说娄家只有休戚，没有和离，鹤云不能做京中笑柄。云舒啊，这件事是母亲的错，母亲给你赔罪了，我也是一时情急，害怕你害了老夫人和王妃，你就原谅母亲这一次，不要离开娄家可好？说着他竟拿起帕子啜泣起来，我真是糊涂，怎么就不把话问明白？要是知道原因，何至于闹出今日这笑话？听许氏痛心疾首的哭诉，于月溪拧紧了眉头。他提裙走到大长公主身边，撇嘴道：母亲，虽然娄夫人错怪了他那儿媳，可这事也不能全怪娄夫人他们，牧师若早将事情言明，娄夫人他们怎么可能会误会他？看着知许哥哥竟然帮牧师说话，于月溪都快将自己的嘴唇咬破了。若换成别人，合不合离他才不管，可慕云舒这狐妹子不能和离，他和离了还不直接自荐枕席，给知许哥哥做妾去，他才不要让这狐妹子进府。第119章，脸都不要了。慕云舒实在没有听过西河郡主这般荒谬的言论，郡主道儿未得，那就不是强盗了吗？你于月溪被顶撞，有些恼羞成怒，那他们为何不诬陷别人？怎么只诬陷你？还是你平时行的不正，做的不端？西河大长公主训斥了于月溪一句，用眼神警告他不要再说话。他已经看到了众位夫人眼中的不满之色，在座众人大多都是人妇，哪个没在家中受过委屈？西河这话怕是把在场各位得罪了个干净。又抬头打量了一眼穆氏以及站在他身侧的莫归，大长公主不动声色地道：穆夫人，既然你婆母已经向你道了歉，本宫今日就破例做个合适之人。常言道，宁拆一座庙，不拆一桩婚。你夫君知晓了你的委屈，
以后会善待你的。女子和离不是什么光彩的事，回家去吧。大长公主的话轻描淡写，却又有上位者不容置疑的压迫。周围人也跟着叹气，虽然他们也觉得娄家众人实在过分，可和离后穆氏要怎么办？有时候这种气话都说不得，最后吃亏的还是他。慕云舒眸光一暗，袖中的手缓缓收成了拳。公主殿下，民妇与娄家二爷成婚4载有余，上敬婆嫂，下护弟妹，自问没做过不光彩的事情。民妇浅薄，也知道士可杀不可辱。马球会迎客子的事，丢失玉佩贼喊捉贼的事，还有今次污蔑民妇用江湖方子冒犯天颜之事，民妇已经是再三忍让，换来的是变本加厉。民妇愿此生常伴青灯，却不愿再受欺辱，求公主殿下成全。听慕云舒说宁愿常伴青灯，都不愿意再留在娄家。娄鹤云的呼吸在这一瞬都跟着断开，好像有什么东西在他心口弯了一下。既已成亲，云舒就是他的责任，怎么可能让他去常伴青灯？只要云舒不离开娄府，他们的身上就还缠着姻缘绳，他会一点点把他拉回到身边来，这放七叔绝不能给。云舒，别说气话了。娄鹤云声音变得低哑，你又没做错事情，我们怎么可能让你去安堂里受苦？许氏也贴了上来，一脸诚恳地道，这次是你大嫂不对，回去后母亲会罚她跪佛堂，你什么时候消气，什么时候再把她放出来可好？翠玉红着眼睛道，跪佛堂？大奶奶往我家小姐身上泼了那么多盆脏水，欺君罔上，侮辱皇室，这些罪名一旦坐实，我家小姐有多少个脑袋够砍？许氏见慕云舒不松口，咬咬牙，竟然朝着慕云舒的方向跪了下去。云舒啊，母亲给你赔不是了，你要怎么才能消气？你说什么我照做就是，只求你别作践自己。慕云舒躲开了许氏的跪拜，眼底冷意翻涌。他知道许氏没脸没皮，却怎么也想不到他会如此无赖。看着娄鹤云，慕云舒冷声道，快把你母亲扶起来，难道你想让全京都的人知晓娄家主母不顾伦常，用这般方式逼迫小辈？娄氏祖上也算是书香门第，读书人中风骨，即便道歉也不可没了骨头。许氏自以为用孝道去压慕云舒的做法很聪明，可在场的哪有人是傻子，他这一跪已经成了天下读书人的笑柄。娄鹤云也意识到不妥，要去搀扶许氏，但他没有楚曼娘的动作快。楚曼娘扑到许氏身边，难过的扶着许氏道，母亲您别这样，这一次是我的错，您不能带我受过。说着他扬起满是泪痕的脸，可怜兮兮地望着慕云舒，弟妹，是我糊涂，是我被下人误导才犯下这样的蠢事，可我只是太担心娄府会出事，大郎不在，我答应过他要好好守护娄府的。弟妹，我真的从未想过要害你，这次就算我的错好不好？你不要因为我和二弟和离，若害了你们的姻缘，我就是天大的罪人，不如死了算了。楚曼娘哭得不能自已，像一只要断了线的风筝，不知下一刻会被吹向哪里，最后哭着哭着竟双眼一翻，直接晕死了过去。看到他倒地的那一瞬，宝珠和翠玉甚至生出了冲上去掐死他的念头。楚曼娘虽然有错，可这件事并不好论罪，大长公主也无心管这种闲事，便摆了摆手，对奴婢吩咐道，你派人把她送出去吧。说罢他又看向慕云舒，得饶人处且饶人，做女子的不受委屈就得受罪，哪个是容易的？莫要因着你帮皇后寻回千金要计有功，就一个劲儿使小性子。以夫君当众向你道歉已经不错，见好就收吧。什么常伴青灯，他才不信有好好的夫君不要，非要去过那种清苦日子的人。这种把戏他见得多了，不过是拿捏夫家的一种手段罢了。西河郡主也努嘴道，母亲说的是，受点委屈解释清楚就好了，且你这不也没出什么事吗？弄得乌烟瘴气的做什么？真是有失体统。听到大长公主母女两个的话，莫归已是面沉如水。他下意识上前一步，却发现祖母轻轻拉了拉他的衣袖，朝他摇了摇头。镇国公老夫人太了解大长公主为何要针对慕云舒了，如果只许刚刚没有对娄大人出手，云舒想要和离之事会顺利很多。说到底是他们连累了云舒。镇国公府得罪大长公主也许没什么，无所图便无所惧，可大长公主不会拿镇国公府怎么样，却可能会对云舒不利。孙儿这张脸就是祸害，他不能叫孙儿害了云舒丫头。莫归又何尝想不通其中道理，可他自己也说不清为何会如此烦躁和冲动。稳下心，他眸光又有浓云翻滚，最后招来了阿四，在他耳边低语了一句。阿四闻言有些讶异，但很快就又收敛了神色，退了下去。宝珠和翠玉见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都没能让小姐和离成功，气得牙齿都要咬碎了。小姐，娄家人怎么可以连脸都不要，居然这样都不肯放过你？宝珠双眼通红，嗓子都哑了。慕云舒垂下眸子，遮掩住眼中的失望，低声劝慰，没关系。第120章，生不如死的处罚。慕云舒心中清楚，他可以布局，却操控不了人心。这一世的娄鹤云竟与从前不一样了，他没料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他还会不顾颜面的挽留他。
虽然没能摆脱娄家，但娄家在京城就如小丑无义，层出不穷的闹剧，毁的不只是楚曼娘的名声，还有娄鹤云。潜意识，他想尽办法帮娄鹤云树立起孝顺、勤勉又律己的形象，让他博得了一众清流的好感。后来被几位老师看中，从而青云直上。现在他不会再傻兮兮的为娄鹤云编织遮羞布，他是什么样的人，又有什么样的能力，世人会看得清楚。对娄鹤云最好的报复，就是让他看到真实的自己有多么的不堪和无能。他渴望的地位和名誉，穷其一生也没办法触摸到。深吸了口气，慕云舒脸色也缓和了下来，以身子不爽利为由，与大长公主等人告了辞。发生这样的事情，大长公主也不会责备慕云舒礼数不周，随意安慰了2句，便让慕云舒退下了。老夫人也知慕云舒现在心情定是不佳，便没有拦着她回去休息，嘱咐黄嬷嬷将人送回。慕云舒接受了老夫人的好意，退下时从小公爷身边路过，竟听那男人低低道了一声抱歉。他一怔，不明白小公爷这2个字出于何意，可周围人太多，他不好询问，只能轻轻点了点头，从莫归身边走了过去。慕云舒离开，娄鹤云和许氏也不想多留，垂头行礼告了辞。只不过2人还没走出多远，莫归便上前一步挡住了他们的去路。娄夫人，娄大人还请留步。娄鹤云不解，小公爷有事。莫归回头看了一眼，便见阿四带着几个百姓已经在回廊处候着了，是有关明月桥之事。莫归深邃的瞳孔里看不出半分情绪，说出的话亦是让众人满头雾水。娄鹤云一怔，明月桥的事他倒是听说过，可这是跟他什么关系？小公爷为何要将他拦下来？莫归没有直接给出娄鹤云答案，而是朝阿四递了个眼神。很快，阿四便带着几位百姓走了过来。这几位都是在大雨中安然渡桥的百姓，想要过来感激一下恩人。莫归声音低沉，如他的人一般，清冷又严谨。可能是常年练武，所以即便他没有用太大的声音说话，众人还是能听得一清二楚。这一刻，不只是娄鹤云惊讶了，所有人的眼睛都不由放大了几分。于月溪更是直接红了脸，他记得刚刚那处事说过，百姓们都在传他是大凤的福星，是他帮百姓们度过了此劫。只是想不到竟有百姓特地过来感谢他，还被知许哥哥的人亲自带过来。这样看，知许哥哥其实是很在意他的吧？见众人都朝自己看过来，于月溪有些不好意思地扯弄着批驳：“其实我也没做什么，大家不必这样。”这话让那些百姓脸上泛起一阵尴尬和疑惑，都纷纷朝莫归看了过去。莫归眉头微蹙，脸上也露出了适度的不解。他不必说话，可那表情已经证明了一切。于月溪忽然意识到，这些人可能不是过来感激他的，那这些人是来谢谁的？于月溪能想通的事情，大长公主如何想不明白？刚刚季夫人和那娄大奶奶都说明月桥没用断掉，是沾了月溪的福气。现在这些百姓竟要感激别人，公主府的颜面何存？他沉下脸，冷声道：“这种小事何须让百姓劳师动众？小公爷还是带他们退下吧。”百姓们一听公主殿下让他们离开，不由着急起来。殿下，我们只想感激一下娄大人，他默默捐了银子修了明月桥，这才让我们逃过一劫，让我们能跟家里人团聚。我们只想当面拜谢一下恩人而已。是啊，殿下，娄大人大恩，草民无以为报，便带了些薄礼表达我们的心意，恩人收下，我们就离开。娄大人，大长公主挑眉看着那些百姓，眼底的光明暗莫测。莫归抱拳回禀，这件事京兆府那边已经查明，不久前有几户人家筹了善款，将那明月桥修缮，这才让百姓们逃过一难，其中出银最多的便是西武街娄府。大长公主看了一眼娄鹤云，发出了一声意味不明的冷笑。好一个娄府，好一个明月桥，这桥明明是娄家人出银子修缮的，那娄大奶奶却说是月溪的功劳，现在真相大白，月溪颜面何存？这不是捧杀又是什么？娄鹤云听得懵懵懂懂，他何时派人修缮什么明月桥了？这事不是他做的啊！他正要解释，100却被许氏死死拉住了。许氏知道今日丢脸丢大发了，正担心会影响儿子的名声，这天大的好事竟然就砸了下来。他刚刚可听见众人的议论了，那明月桥救了不少人，若他们认下这功劳，不知道有多少人要感谢他们。想了想，他立即朝莫归笑道：“不过是些小事，不足挂齿。公主殿下说的对，不必这般劳师动众的，心意我们娄家领了，大家还是回吧。”百姓们朝莫归看了一眼，总觉着面前这人不似官府调查出的那位娄家夫人。不过想到有可能是一家人，众人也就没再犹豫，争抢着将自己带过来的礼物递到娄家下人手上，真诚地道了几声谢。百姓离开后，许氏和娄鹤云也要告退。此时大长公主却是懒懒地开了口：“差点忘了，娄家大奶奶污蔑妯娌，这事儿不能上公堂，也总要有个说法。娄夫人觉得应该如何处置才好？”许氏以为这件事已经过去了，没想到公主殿下竟还要处罚，支吾两声，也不知该如何是好。他看了娄鹤云2眼，犹豫着道：“要不就罚他禁足几月吧，让他好好反省，
自不会再做出如此蠢事。禁足！大长公主淡淡笑了笑，楚家女品行实在不端，过些日子的皇室采选，岐山楚氏女就莫要参加了。大长公主话音一落，众女眷都倒吸了一口凉气。杀人诛心啊！大长公主这惩罚看似不痛不痒，却会叫那娄大奶奶生不如死。至于怎么生不如死法，想必娄大奶奶很快就会体会到了。听到这个处罚，莫归眼底有幽光一闪而过，下沉的嘴角才有了些许缓和。第121章，一切都还来得及。许是庆幸这处罚没有连累娄家。至于楚氏女能不能参加采选，跟娄家有什么关系呢？于是他俯身应道：“是，就按公主殿下说的办。”娄鹤云虽觉得不妥，却拗不过许氏，最后只能被许氏拖拽着离开了后山。回府的马车上，许氏一个劲咒骂，因着今日的事，他怕是许久都不敢出门了。从前以为楚氏是个聪明的，没想到也如此之蠢，方子是好的还是坏的都分不清，还好意思说自己是世家出身，什么都懂。还有你那不省心的媳妇，这么大的事情藏着掖着做什么？若早知道他能把礼物送到皇后娘娘面前去，我何至于对他起疑？他就是个拎不清的，脑子被猪油糊住了，竟还有脸说要跟你和离，当谁不知道他是在拿捏你？当真是的理就猖狂，没见过他这么恶毒的。听着母亲一句又一句的辱骂，娄鹤云只觉得天旋地转，脑子里似乎有千百只蚊蝇在飞动。够了！直到他忍无可忍时，终于对着许氏怒吼了一声：“云叔若将方子的事情告诉您，估计您当夜就会将事情告诉大姐，然后一传十，十传百，咱们家不知又会惹出多少麻烦和事端。”儿子从来没有对自己露出过如此恶狠狠的表情，许氏瞬间就惊愣住了。吼出这句话，娄鹤云也意识到自己失态了，可他并没有向许氏道歉，而是咬着牙沉默下来。许氏回过神后，一脸不可置信地道：“你这是什么态度？你居然这么与我说话！我把事情告诉你，大姐怎么了？还不是想让你大姐跟着高兴？你大姐若能在蔡家得些脸面，她也能反过来帮衬着你啊！”从前娄鹤云就是被这些话洗脑的，他觉得姐弟俩扶持没有错，所以母亲对大姐如何好他都没有二话。可现在却发现母亲对大姐的好是以伤害云舒为代价的，而且大姐有了脸面也未必会帮娄家。他算是看明白了，大姐往家里送的早，就会抱走一颗寒瓜。他不在京的这些年，母亲和大姐他们惹出的烂摊子又是谁在处理？他有些不敢深想。不，他一定没有亏欠到那个地步，只是缺了4年多的陪伴，他补上就好了。母亲，大姐的能力我不便多说，你还是劝着她些，不要让她太自以为是了。至于云舒，咱们这一次是真的错了，回去后你莫要再羞辱谩骂她了。只听过婆母搓磨儿媳的，真是头一回见我这当婆婆的还要给她低头，当自己是公主不成？可想起楚曼娘已经在王妃那里没了脸，是个不顶用的，许氏冷哼道：“你要争气些，等你升了职，何人还敢给你母亲这般气受？”娄鹤云发现跟母亲根本就聊不到一起去，心情更加烦躁，本不想再多话，可又想起那明月桥之事，蹙眉问道：“修缮明月桥的善款是母亲派人送的？”许氏一怔，茫然地说：“不是你，我以为是你送的。”娄鹤云脸色都变了：“母亲，不是你送的银子，你怎敢收下百姓们的谢礼？冒功之罪，我们承担不起。”见儿子又急了，许氏窝火地道：“刚才事情逼到那儿了，我若不应下来，你的名声怎么办？恐怕明日就会有言官上朝弹劾你。有了这修桥的善举，大家才会忽略今日的事啊。”许氏觉得自己做得很聪明，却是让娄鹤云阵阵无语。那若上面查出咱们冒功怎么办？母亲可想过这个后果？许氏语塞，他只想着一时逃过罪责，哪里想过这么多？被儿子质问，他也开始紧张起来。这事不是我们先说的，是小公爷带着人过来的，要错也是小公爷先弄错的啊。话是这么讲，可许氏也心虚，声音越说越小。娄鹤云无力地闭了闭眼，他一腔抱负，为何总被各种琐事困住？为什么就不能让他省心些？不过母亲说的也是，是小公爷将人带来的，他那人做事总不会有错，也许这件事是家里人做的，也未可知。会是云舒吗？冒出这个想法，他都觉得不可思议。从前这种事，他只会自然而然地想到楚曼娘，可刚刚见到他涕泪横流求原谅的时候，心里的那个如皓月般皎洁的人，好像出现了裂痕，再不复从前了。娄鹤云心烦意乱，却也不能拿许氏怎么样，最后只能安顿他不要再肆意妄为，等他打问出个情况再说。许氏本就是个没主意的，虽不满儿子的态度，可还是应了。一路沉默地回了娄府，刚绕过影壁，就听见廊下有2个扫洒丫头叽叽咕咕地低语着：“大奶奶怎么那副模样回来了？平时衣上出了个褶子都会啄脑的人，今儿竟将脸都哭花了，也不知出了什么事。哎，这些日子我这心里慌慌的。从前二奶奶李家的时候，家里可不是这样的。她虽然日日忙里忙外的，咱们也跟她说不上话，
可逢年过节总是少不了咱们的赏钱。你再看看现在，真是乱了套了。谁说不是？别说赏钱了，我已经好久未拿到月例了。前几天不小心冲撞了风和姐姐，还被罚了半吊钱。以前哪里有这样的事？从前二奶奶即便得了重病，该发月钱的时候都不会吃半分，知道咱们家里有困难的，还会特意多发几个钱。就连咱们这些下等丫头，数伏天也能分得寒瓜吃。现在家中没个主事的，谁瞧见咱们都会使唤一下，落了哪个都要挨一顿骂。不知道这苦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哎，以前不觉得二奶奶好，总觉着她不爱笑，不好亲近，现在才知道从前的日子有多好。别想了，那样的日子怕是一去不复返了。要是二爷没回来就好了。二爷没回来。小蹄子，你们说什么呢？丫鬟们聊得兴起，根本没听到娄鹤云和许氏的脚步声。吴妈妈也有意想让二爷听一听丫鬟的对话，所以没有打断，但听丫鬟们要说到主子头上去，这才开口叫他们静了声。第122章与他成为真正的夫妻。丫鬟们回头看到世夫人和二爷，吓得立即跪在了地上。夫人恕罪，二爷恕罪。许氏脸都气青了，他看不上的人却被丫鬟这般夸赞，他怎能乐意？好像娄家没有慕云舒就要垮掉了一样。都给我跪在这里掌嘴！母亲，算了吧。娄鹤云皱了下眉头，阻止道。许氏不满地说，无规矩不成方圆，怎可让这些小蹄子随意说嘴，传出去我娄府颜面何存？颜面？现在娄家还有什么颜面可谈？母亲这般严于律人，宽于待己，这规矩不提也罢。娄鹤云拧眉看着那几个丫鬟，干活去吧，以后莫要再嚼舌根了。几个丫鬟见逃过一劫，忙磕了个头，拾起扫把疾步退开了。只不过他们刚才的谈话还萦绕在娄鹤云耳边，原来府里的大事小情都是慕云舒在做，原来府里真的有过安稳日子。看见儿子站在那里愣神，许是担心的拍了他一下。你瞧瞧你那媳妇，心眼多得犹如蜂窝，她就是用这种手段来拿捏咱们，不就是想要回掌家权，竟然当众说要与你和离，也不知是谁给他的脸和底气。见母亲又唠叨起来，娄鹤云头痛不已，忙让吴妈妈扶许氏先回了海棠院。许氏走后，娄鹤云一时间竟不知该何去何从，这明明是他的家，却没有一个能让他放松下来的地方。满福看着自家一直在掐着眉心，低声问道，爷可是头疼病又犯了，要不要奴才请大夫过来给您看看？娄鹤云想起慕云舒派人送过许多缓解头疼的东西给他，好像有药枕、熏香之类的东西，不知淑云院现在还有没有了。朝淑云院的方向看了几眼，满福却依旧没看明白他的眼色，他只能羞窘地轻咳了2声道，二奶奶那里应备着药，去他那儿看看。走了2步，他又说，天凉了，也不知他那里添了被褥没有，你去将我那床新打的被子拿来吧。满福愣了一下，那爷您晚上用什么？娄鹤云气得磨了磨牙，从前怎么没发现这东西脑子这么蠢？让你去你就去，废什么话？是。满福发现自家爷最近总是喜怒无常的，可不想惹到他，立即应了一声，跑去清鹤园了。娄鹤云也未等他，抬步朝着淑云院就走了过去。一路上他都在想如何安慰慕云舒，让他不要委屈难过，可刚走到院子附近，竟听到一阵笑闹声。他以为自己产生了错觉，靠近后竟不只听到了笑声，还嗅到了一股香甜的桂花酒的味道。宝珠和翠玉正拎着酒坛子给一众小丫头分酒喝，丫鬟们围着竹榻挤在一处，一个个喝得脸色红润。而慕云舒则倚在半遮面院门边，拿着团扇，有一搭没一搭地摇着扇子，弯唇看着丫鬟们笑闹。他脸上没有半分急恼之色，好像大相国寺的那些事从没有发生过一样。看着这样的慕云舒，娄鹤云的心变得既烦乱又紧张。院子里有丫头听见声音，回头瞧见了他，手一抖，险些没将酒洒了去，怯怯叫了声二爷。这声唤让院子里的笑声立即止住了，所有人全都朝娄鹤云瞧了过来。翠玉瞧见娄鹤云就生气，对小丫鬟们道，喝你们的，这是我家小姐酿的酒，用的可不是娄府的粮食，你们怕什么？娄鹤云知道翠玉在阴阳他，可娄家有错在先，这点气他还是能受得了的。只不过看到翠玉怀中抱着的酒坛时，他还是不由自主地蹙紧了眉。前些年一到中秋，慕云舒就会差人往齐州送酒和蟹子，那酒坛的贴封与翠玉怀里抱着的一般无二，他竟将给他酿的酒分给丫鬟喝了，这让他心里很不是滋味。一步走到慕云舒身边，坐在了一旁的圈椅上，憋了许久，娄鹤云才开口道，你走后公主殿下又罚了大嫂，总是没让你白白受屈。慕云舒拿着扇子轻轻敲在鼻峰上，娄大人这话我不是很能明白，处事受不受罚对我来说有什么要紧？我从未盼着他受罚，或者说比起看到他受罚，我更希望他离我远着些。他说话时脸上的表情被扇子遮住，看不出喜怒，只露在外头的眼睛清亮中透着漠然。这样娄鹤云觉得自己更加像个蠢笨无知的小人。你不在意就好，母亲那边会跟大嫂讲清楚，以后她不会再来烦你，倒是你
有什么事也要说出来。慕云舒手上动作一顿，脸上露出一丝讥讽，说出来有用？说出来有用吗？娄鹤云猛地想起母亲叫来族亲的那日，云舒确实说过那方子是他祖上传下来的，只是他们没当回事而已。这次是我不对，以后不会有这样的事了。慕云舒不以为然地拿起一旁的秋葵银盏，饮了一口桂花酿，用手托着腮，无所谓地道：娄大人不必应承这些做不到的事，若无他事，就请回吧。你怎就知我做不到？娄鹤云心情很不好，他实不习惯慕云舒不再看着他的样子。这时候，翠玉端着楠木托盘走了过来，托盘上盛放着一个杯盏，里面装着满杯的桂花酿。娄鹤云见这丫头还算有眼色，心里松了口气。又瞧慕云舒瓷白脸颊泛着淡淡红晕，心中竟升起几分欢喜。看来他是猜出他会来到舒云院，这才开了几坛子桂花酿吧。也许他做的这些是为了与他成为真正的夫妻，如果他想遂了他的心意，也算弥补他了。娄鹤云如此想着，还未喝酒，心口竟觉得燥热了起来。深吸了口气，他捏着袖子伸出了手，就要去拿托盘上的酒盏，怎料手还没有触碰到酒盏上，翠玉竟然松开了托盘，酒盏瞬间滑落，摔在了地上，四分五裂。你做什么？娄鹤云被惊得站了起来，眼里的怒火几乎要喷薄而出。好好的东西，做什么糟蹋了？翠玉却半点都没有害怕，梗着脖子道：二爷也知道好东西不能糟蹋。您前年巡修回来时，我们小姐将辛苦酿好的酒送到您跟前，您可是一把推到了地上。酒和心意都是好东西，酒还能再酿，心凉了呢。第123章扭捏什么？翠玉的话让娄鹤云愤怒的脸上瞬间闪过一丝慌乱，显然从与慕云舒为数不多的记忆中找到了那个场景。他那时巡修归府，本就没有多少时间，一直养在咸宜安附近庄子上的仙儿又病了，他便急着出门赶去见仙儿。慕云舒就在那时抱着酒坛来寻他，说是给他酿了酒，都什么时候了，还顾着享乐。他一气便挥手将那酒坛给打碎了。我不是有意的，云舒，你以前不会计较这些小事的。娄鹤云喃喃了一句，不知道是说给自己还是说给慕云舒。慕云舒自也想起了那时的事，没什么心疼的感觉，只笑自己痴。以前是以前，现在是现在，我眼睛治好了，可惜二爷的脑子却没有。他好像耗尽了耐心，直直盯着娄鹤云，送客的意思再明显不过。娄鹤云看了一眼自己身上的酒水，气道：让我换了衣裳再说。慕云舒道：舒云院没存着你的衣裳，总不能叫我湿哒哒出门吧？见慕云舒抗拒，娄鹤云心中烦闷，口气也急了起来。而这时满福也抱着被褥来到了舒云院。刚刚一路他也想明白了，二爷恐怕是想宿在舒云院，所以顺手带了几身换洗衣裳过来。见满仓把衣裳被褥放下，娄鹤云冷眼看着翠玉道：还不退出去，是想帮我更衣吗？帮成年男主子更衣都是通房丫头做的事，翠玉可没这心思。她急得都红了眼，看着慕云舒道：小姐，我不是这个意思。只有那些想上位的小蹄子才会往男主子身上洒酒水，他怎么这么糊涂？慕云舒当然相信翠玉，朝他摇了摇头。满福撇嘴切了一声：你们主子要的不就是这个结果吗？目的达到了，还扭捏什么？翠玉气得抡起托盘就往满福头上砸去。你胡说八道个什么？看我不打死你！满福吓了一跳，抱头窜出好几丈远。我不跟你计较，我帮爷搬东西去。屋子里弥漫着桂花酒的香气，娄鹤云侧头便见到慕云舒紧紧抿在一起的粉红色唇瓣，心头越发燥热。他走到暖阁前，张开了双臂，对慕云舒道：麻烦夫人了。可见慕云舒并未理他，看着他的眼神像是在看一个不能自理的废物，咬了咬牙道：夫人不来，为夫自己来就是。青烟从金珐琅酒桃香炉里曲折流出，如同娄鹤云此刻的心境。放在腰带上的手有些紧张的轻颤着，最后还是将他从身上卸了下来。他以为慕云舒是不好意思，自己主动一点，就算是给他台阶下了。谁料慕云舒只冷冷道：二爷动作快点，要不酒水都干了。说罢，他就转身出了门，没有多看他一眼。娄鹤云腰带半解，无法追出门去。娄鹤云又急又气，可更多的是恐慌。他已经做到如此了，为何还不能让云舒回头？他到底要怎么样？就在这时，屋外传来了一阵急切的脚步声。二爷，不好了，出事了！娄鹤云听到这声音，脸色本能就是一凝。出事？又出什么事？莫非楚曼娘又自尽了？想到这种可能，他莫名觉得心累，甚至生出了不去管的念头。若是如风阁那边的事，报到夫人那里就是。我虽是主君，也不是什么事都能管。可外头人的声音依旧很急，不是府里的事，是府外。二爷，您快出来看看吧。府外？府外能出什么事？天色已晚，这个时候也不会有什么重要的人物会来娄府啊。难道说是三郎又在外头惹事了？那小子前几日病养好后，就又日日往出跑，说是结交了一群新朋友，还说可以帮他清一部分的债。
他已经警告过他不许再与那些狐朋狗友厮混，可他每次教训楼凤鸣，母亲就拦着他杂事缠身，实在没有精力去盯着他。额头上的青筋因为烦躁而突突地跳了起来。楼鹤云顾不得换衣，无奈又将腰带缠上，大步出了门去。等楼鹤云出了院子，宝珠他们立即上前关门落了锁。翠玉走到慕云舒面前，一脸愁容地道：“小姐，躲得过初一，躲不过15，二爷以后还想宿在淑云院怎么办？”宝珠也红着眼睛走了过来：“小姐，您要是不想，奴婢豁出命也不会叫二爷碰您。”慕云舒捏了一下宝珠的脸：“你为了这种事丢了性命，才是要了我的命。”听慕云舒这般说，宝珠眼里的泪更是噼里啪啦的往下掉。她也不想小姐身边没人陪着，更不想离开小姐。可那怎么办？咱们也没办法天天锁着院子，事情传出去，若叫别人以为您有隐疾就糟了。许多隐疾都是家族遗传，到时候穆家女子的声誉也会被连累。要是被夫人知道小姐不肯与二爷圆房，更是不知会如何编排小姐。不怕，不是叫你们买了蒙汗药吗？他若再来，你们多灌他些水就好了。慕云舒倒不在意楼鹤云往他这里跑，楼鹤云越急，如风阁那边只会更急，这也是他计划里的一环。他知道很多事不能一蹴而就，等他们一步步走到悬崖时，再回头就知道早已经无路可退了。而这一天不会太远。两个丫鬟对视了一眼，不由扑地笑了出来。宝珠道：“好，蒙汗药、泻药、发疹子的药奴婢都给备齐，定不会让二爷白来一次。”慕云舒默默算了算日子，已经距离中秋不远了，也没那么多机会再见楼鹤云了。去打水吧，被他碰到我嫌脏。两个丫鬟见小姐心中有主意，也就不再担心，忙去烧水给小姐沐浴。此时楼鹤云随下人急匆匆朝府门走去，离老远就闻到一股子难闻的屎尿味儿。许氏也急不赶了过来，这味道差点把他熏晕过去，拉着楼鹤云的袖子，急声问道：“这到底怎么一回事？”第124章替嫁的外侍女。没等楼鹤云回答许氏的问话，府外就响起一阵愤怒的叫骂：“楚曼娘，你个小娘养的贱蹄子，你给我滚出来！算什么楚家女？你爹7、8房姨娘，6、7个外室，估计都不知道你从哪个肚皮里爬出来的。你一个上不得台面的旁支庶女，用了烟杂手段换了姐妹的亲事嫁到京城，给你2分脸面，还真当自己是楚家女。你怎么那么大的脸？你祸害别人不够，还来连累我们香兰，我们岐山楚氏的脸都被你丢尽了。天天抱着把破秦装大家闺秀，你忘了你在岐山时候的狗样子？医病的药材你说是烟杂物，你分不清这些东西是好是坏，我都给你推来让你好好瞧瞧。”只听声音，缩在楼府大门后的楼家众人也知道外头那位夫人是多么的气愤。许氏今日的脑子都有些不够用了，听到那叫喊声，不可置信地看着楼鹤云问道：“那女人是什么意思？楚曼娘是楚家外侍女，还是替了别人的婚事嫁过来的？她的大儿怎么娶了个外侍女做妻？”楼鹤云更是一脸的震惊，怎么会是这样？曼娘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来？两个人还未醒神，门板上就传来一阵噼噼啪啪的声音。有小厮忍不住透过门缝朝外头看去，就见一群人拿着发霉了的烂菜叶、臭鸡蛋，死命往楼家门上砸。如此，他们还不解恨，不知从哪里推来的猪粪、牛粪也都堆到了大门前。楼家人想要出门，那门怕是都打不开了。最后，竟有几个5大3粗的男人拎着公桶，直接往楼府院子里头扔，木桶跌进院子里碎裂开，炸了一地屎黄。许氏翻了翻白眼，一口气喘不上来，直接晕死过去。楼鹤云吓得立即将许氏扶住，命人将许氏抬回了海棠院。门外的人依旧叫骂着，楼鹤云找来了守门的下人问过，才知道是怎么回事。这一切因由都因大长公主的那个处罚而起。外头那位妇人乃是楚承旨的夫人，也就是楚香兰的娘亲。今次采选，楚香兰也在其中。不出意外，以楚香兰的条件，就算做不成8皇子、9皇子的正妃，进王府做个侧妃也是稳稳的。可就因为楚曼娘的事情连累了楚家的名声，楚香兰直接被除了名。这样被除名的以后还有什么好人家能嫁？不止楚香兰一个，楚府还有好几个待嫁的姑娘全都受了连累。有个亲事马上要定下来的，晚上也被人送回了更帖，不想再与楚家结亲。当然这里头不只因为名声，还有大长公主的态度。这样一来，楚家女还如何能找到好人家？楚曼娘这是把一族的姐妹都坑了。门房下人在心里直叹气，真是没想到那样娇娇弱弱的大少奶奶竟暗搓搓做了那么多事。这楚家扔菜泼粪已经很地道了，换个气性大的，扔的怕就是刀子不是公桶了。门口的味道很快传得满院子都是，藏在如风阁装病的楚曼娘当然也闻到了，胃里阵阵犯呕，连装病都装不下去了。他叫来风和，忍不住问道：“外头怎么回事？二爷他没派人来问过我的情况吗？”风和刚刚听到吵闹声就跑出去问过了，此时已是满脸煞白。大奶奶，是您的叔母，因着今日的事，大长公主不许楚家女参加采选，
香兰小姐因此被除了名，楚夫人就跑到楼家门外来骂你。她把您的身世都抖露了出来，现在所有人都知晓您是伤了姐妹替嫁过来的，这可怎么办啊？”楚曼娘嘴唇抖了抖，胸膛里像是爬进了一条冰冷的巨蟒，将她的心一圈圈缠绕起来。她瘫坐在地上，那双青傲眼睛瞬间失去了光彩。为什么？她已经逃出了那个不堪的地方，却得不到好的归宿。她只是不想屈服于命运，又有什么错？是楚家外侍女又怎么了？琴棋书画她哪样不会，怎么就不配有一个更好的姻缘？贺云若是知道了她从前的那些遭遇，一定会可怜她的。虽然这般想，可楚曼娘还是慌得整个人都在发颤。她知道，从今日开始，楼府众人对她的所有优待都将不复存在。慕云舒有银子，还被许氏那般对待，等待她的生活可想而知。风和比楚曼娘的心情好不到哪里去。她帮大奶奶诬陷二奶奶的事情，就像是一把悬在她头顶的刀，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落下来。她一边哭一边道：“大奶奶，怎么办？奴婢刚刚叫人去海棠院打听了消息，夫人，她可能会把咱们送回咸宜安去。”回咸宜安？那怎么行？之前不回去，是因为知道有更好的日子等着她，现在回去，这辈子都别想再出来了。楚曼娘将拇指的指甲放在嘴边用力的咬着，手指流出了血，她都毫无察觉。她的这个样子让风和有些害怕，上一次她变成这样，就想了办法让本该嫁入楼家的妹妹毁了清白。大奶奶！风和轻唤了一声，楚曼娘也回过了神来。她猛地抓住风和的手，含泪道：“风和，你想回咸宜安吗？还想去过那种清苦日子吗？”风和犹豫着摇了摇头，他肯定是不想的，可现在又能怎么办呢？好，风和，你别怕，咱们还没被逼到绝路，有希儿在，二爷就会念着与我的情，他是个心软重义之人，不会那么狠心对待咱们的。楚曼娘拉紧了风和的手，像是在安慰风和，更像是在安慰自己。找机会你去帮我传句话给希儿，你就这么跟他说。说着，他在风和耳边低语了几句，风和闻言略略皱了下眉，犹豫了好久，还是点了下头。外头的闹剧还在继续，楚夫人越想越气，带着一众楚府的下人越骂越难听。娄鹤云本是想躲一段时间，也许楚夫人骂够了就能消气，却不料没等到楚夫人离开，却听到外面的吵闹声越来越大。知道是真的躲不过了，娄鹤云才硬着头皮从角门出了楼府。只是刚出府门，就踩上了地上的烂菜叶子，直接滑倒在地，手上也不知沾了什么粘稠的东西，让娄鹤云恶心的想把昨日的饭都吐出来。罗兄，你没事吧？第125章3个男人的修罗场。不待娄鹤云掩饰好自己狼狈的一幕，就瞧见不远处几个骑在马背上的男子催马朝他走了过来。那个与他打招呼的人声音如清风般和缓，却听得他血液瞬间倒涌起来。鄂公子，你怎么在这儿？鄂君言与其他几个男子从马背上一起跳下来，上前将娄鹤云扶了起来。鄂君言朝着前方吵闹的地方看了一眼，担心地道：“我们几个刚刚与娄三公子一起吃酒，他吃的有些多，我们不放心，就送了他一程。结果就瞧见娄府这边有人闹事，凤鸣兄先我们一步冲过去了。我们正要跟上去帮忙，就瞧见你从角门出来。怎么样，你没事吧？”“我没事。”站好后的娄鹤云整理了一下衣裳，只是一些误会，我可以处理好，鄂公子不必挂心。若说这世上，娄鹤云最不想让谁瞧见他的窘态，除了鄂君言，他都想不出第二个人来。瞧见对方一身光鲜，而他却满是狼狈，娄鹤云的心就堵得要命。他说这话本意是想请鄂君言离开的，可正门前的吵闹声越发激烈，他甚至听见了娄凤鸣的叫骂声以及拉扯间的拳脚声。君言，好像打起来了，可不能让娄三爷吃了亏，咱们过去帮他吧。鄂君言那漂亮的狐狸眼中满是担忧，点头道：“走，一起上。”不等娄鹤云拒绝，7、8个年轻男子全都冲了上去，瞬间与楚家那些家丁厮打成一团。娄鹤云瞧见这情形，脑子几乎要炸开，跑过去劝阻，却于事无补，场面已经是一团乱。他在劝阻中结结实实挨了2拳，打得他头晕眼花。衙门的人没多久也赶了过来，发现场面又脏又乱，实在难以下手。最后是皇城卫的人路过此处，将人给镇住了。这事虽然是楚家挑起，可也是情有可原。娄凤鸣又冲动的伤了人，楚家怎会轻易罢休？娄鹤云也知道是娄家理亏，不想叫更多人看笑话，真诚地跟楚夫人道了歉，并说之后会郑重登门道歉，还赔付了今日的医药费。楚夫人瞧见将小公爷都惊动了过来，也知此番来只为出口气，闹不出个什么结果，这才不情不愿带着一众下人离开了娄府。楚家人虽然走了，可一地的狼藉没人处理，娄府下人并不多，清扫起来不知要弄到什么时候。莫归便让属下去寻了一些夜香工、夜香妇来帮忙打扫，并交给了手下1袋子碎银去打赏帮忙的人。被莫归和鄂君言帮助，娄鹤云心情复杂，可礼数不能不到，还是有些不情愿的向2人道了谢。本以为2人会就此离开，可2人谁也未走。鄂君言用手指碰了下根本看不到伤口的嘴角，轻轻嘶了一声，叹道：“
没想到楚家那些家丁力气还挺大。罗兄，你家里可有疗伤的药？我要是这副德行回去，怕是会被我家老爷子再吊起来打一顿。鄂君言一身碧霞祥云锦袍，一笑起来眼睛像个月牙，眼中春水似能映入万物，温和坦荡的难以叫人拒绝。他就是这样，总是笑着，可那笑容却是看得人心情烦躁。娄鹤云无法，只能请人进门休整，却不想小公爷竟也跟着一起入了府，甚至连个借口都没找。等他将人请进正堂坐下，莫归才淡淡道：“多谢娄大人招待茶水。若只是进门随意坐坐，并不必惊动府上其他主子。可莫归一开口，娄家人不出来招待，就说不过去了。”娄鹤云只能叫人下去准备茶点，顺便派人去通知了许氏和慕云舒。许氏那边先得到了消息，可他今日身子难受得厉害，实在起不得身，便对吴妈妈道：“你去请二奶奶出来，躲了这么久的清静也该躲够了，可不能怠慢了小公爷和鄂公子他们。小公爷他们虽都是男客，可只有二爷一人招待，恐有不周。吴妈妈也是乐见二奶奶继续管家，便忙不迭答应下来。只是他来到淑云院时，发现淑云院大门竟是大门紧闭，敲了好一会儿的门，里头才应了声。吴妈妈见到慕云舒时愣了一愣，她的发梢是湿的，显然刚刚在沐浴，这就难怪叫了这么久的门都不应。将事情与慕云舒说了，慕云舒才点了点头：“我知道了，容我披件衣裳便过去。”吴妈妈劝了一句：“二奶奶，这2个月娄府是个什么情况？大家都瞧在心里了，娄家不能没您撑着，您得保重身子。”慕云舒点了下头，披上了翠玉拿过来的竹绿色外衫，带着2个丫头便随着吴妈妈走了。以为正堂里会传出几个爷们的对话声，不料却是出奇的安静。慕云舒走进去时，就瞧见几人齐刷刷朝他看了过来。他朝几人扶了一礼，开口道：“不知几位大人到访，失礼了。民妇这边去为大人们准备茶点，大人们请随意。”见慕云舒愿意出来，娄鹤云松了口气，也吩咐了2个丫鬟去给慕云舒打下手。只有莫归瞧见慕云舒脸上挂着不自然的酡红，以为他是病了，唇瓣轻轻张开，最后还是落了下来。正堂内依旧是诡异的安静，只听见屏风后头传来均匀细腻悦耳的击服声，有一种能抚平人心中躁郁的魔力。这时管家也将府上存着的伤药拿了过来，呈到鄂君言和其他几个帮忙的公子面前。鄂君言拿过药瓶，笑了笑：“这不是宝信堂的金疮膏吗？小时候我常受伤，穆叔给我涂的就是这种药。”说话时他眼中透着怀念，似想起从前的趣事。鄂君言这表情让娄鹤云大为光火，不知怎的，他总觉得这趣事是与慕云舒有关的，脸色无法遏制的阴沉了下来。兄喜欢的话可以拿回去2瓶，这种药我们府上很多，公子就不必出去购置了。第126章琢磨不透，可以吗？鄂君言好像听不出娄鹤云话中的含义，竟颇为开心的点头道：“既然娄兄愿意割爱，那弟弟就却之不恭了。”娄鹤云，人家笑脸相对，娄鹤云总不能失了气度，只能打发管家再去将药取来。偏听击服声停下，传出细细水流声，听上去像是在添茶汤。莫归的视线从屏风处掠过，便瞧见了那在认真点茶的曼妙身影。片刻后，他竟主动开口道：“明月桥的事已经传到官家耳中，官家很高兴，估计会论功行赏。”听莫归再次提起明月桥之事，娄鹤云心中一紧，都不知该如何开口。莫归似没看出娄鹤云的紧张，继续道：“娄大人会出营建桥，应是见往之来，如此大才，朝廷必不会埋没。娄大人好好做事，未来可期。”这一席话说的娄鹤云心情复杂，挣扎了一会儿，才开口问道：“不知小公爷是怎么查到修桥的事与我府上有关？”没有明白的否认，也没应下功劳，而是试探起了莫归的口风。莫归那如鹰般的眸子淡淡的移到了娄鹤云身上，嘴角露出几分玩味。皇城尉想查的事会查不出吗？况且修桥要用到人力和物力，验过留痕，娄大人即便不想留名，也瞒不过的。我已经叫人问过了，筹善款的那几家大多都是商户，皆说是娄家出的主意，也想积些善德，便应了下来，不想真的救了很多人。从莫归口中探听出这些消息，娄鹤云基本上可以确定那银子是慕云舒出面捐的。既然是云舒所捐，那他们就没有冒认功劳。娄鹤云不由轻轻松了口气，脸上的笑容也真切了起来。能帮到百姓就好，鹤云不敢居功。娄鹤云本想说这事是慕云舒的主意，可话还未脱口，慕云舒便拖着托盘将点好的茶盛了上来。看到众人将目光落在慕云舒身上，娄鹤云轻轻握了握拳，竟鬼使神差的将口中的话咽了回去。并不是他想贪功，他好，云舒才能更好。一个女子争那么多脸面作甚，他会给她个更好的未来。这般劝了自己一句，娄鹤云便坦然了一些，笑着请众人吃起茶来。众人接过茶盏，茶汤入口，温润含蓄，令人心旷神怡。说了几句客气话，慕云舒便离开了。众人又开始有一搭没一搭闲聊起来。只是这些话莫归无心参与，那女人看上去无恙，
可送茶时，他瞧见了他鼻尖和额头上有细细密密的汗珠。他是病了吗？心思被拉远，莫归完全没有听到其他人在说什么，直到有人起身开始告辞，他才回过神来。因为前面还没有打扫干净，娄鹤云只能引着大家从记明堂的方向离开，各自牵回自己的马。鄂君言朝莫归拱了拱手，笑道：“小公爷，再会。”莫归翻身上马，却没有走。他看了鄂君言几眼，却看不出面前这男人的心思，索性直接问道：“鄂公子这般风流人物，竟为了娄家与人当街打架，默默实在不解。他乡遇故知，娄兄可是我在京都少有的故交，我怎能坐视不管？”鄂君言依旧笑得如月般洒脱。故知。莫归派人查娄鹤云，当然也查到了关于慕云舒的一些事。穆家与君家定过亲，后来君家小子寻到生父，这婚事就作罢了。只是他派去调查的人说，当年平南侯并未反对这个私生子娶亲后再认祖归宗，是鄂君言自己放弃的这门婚事。既不喜，为何还要招惹？若喜欢，又为何要放弃？莫归阅人无数，如鄂君言这种叫人琢磨不透心思的人，真的少见。小公爷，没别的事，贤弟就告辞了。鄂君言的声音再次传来，打断了莫归的思绪。莫归收敛了神色，朝鄂君言抱了下拳，道了一声告辞，便轻加马腹，消失在了夜色中。等他回到镇国公府时，已是很晚。刚进门就瞧见一个白球冲了过来。阿旺这小家伙平时对他没这般热情，怕是嗅到了慕云舒的味道，才会如此的激动。抿了抿唇，他从怀里将那香囊拿了出来，瞪着阿旺道：“瞧你惹出的祸！这东西留在他这里许久了，拾到的那天他便打算送回，却在半路遇到了一身狼狈的小修义。那日为帮他摆脱麻烦，才忘了这事，如今却是再没机会送回了。”莫归坐到了院子里的石墩上，将香囊握在修长的大手中，瞥了阿旺一眼，低声问道：“那女人到底是真想和离，还是在试探夫家？”阿旺退后了几步，声音有些愤怒地嚷叫了几声。莫归白了阿旺一眼，他真是疯了，竟跟一只狗说这些有的没的，学会人话再跟我嚷。手上还有公务没有处理，他也没有回房，拎着狗子后脖子迈步去了书房。下半夜的时候，阿四过来禀报，说是慕云舒有急事寻他。莫归想到慕云舒今日的样子，眉头都打成了个结儿，想也未想的起身去了角门。打开门后，他就见慕云舒浑身湿哒哒的站在那里，眼尾和鼻尖都是红的，那本该鲜红的唇瓣却惨白如纸。他湿润的眼睛里是无助和迷茫，像是被人丢弃在风雨中的猫儿，叫莫归的眸色莫名就软了下来。他们一个站在门内，一个站在门外，可中间那道门槛却慢慢变成一条河，让他再也无法跨越。瞧见那身影越来越远，莫归忽觉心中空落落的，猛地伸手抓了出去，却听耳边响起啊的一声惨叫：“爷，奴才只是要给您添件衣裳，您快放手！”莫归觉得头有些痛，捏着眉心坐起身，才发觉原来自己竟在书房里睡着了。这不重要，重要的是那个梦，他竟梦见了那个女人。莫归有些羞臊地搓了两把脸，他一定是得知娄鹤云有私生女之事，才会觉得那么个精于算计的女子可怜。打盆水来。莫归对阿四交代了一句，这才站起了身，活动了下两条僵硬的长腿。阿四点了点头，准备退下去，走到一半还是忍不住转头问道：“爷，您昨儿是梦到谁了？让谁别走？”莫归脸色一僵，瞪着阿四道：“你胡说什么？皮痒了。”第127章抓住软肋。阿四委屈地指了指阿旺，也不信问阿旺：“您可着急了，差点把奴才拉进怀里。”阿旺也学乖了，这次没有叫，而是瞪着黑黝黝的眼睛，煞有介事地朝莫归点了点头，又点了点头。莫归嘴角直抽，他什么时候准这狗子成精的？想到自己拉着阿四的手喊别走时的样子，莫归浑身汗毛倒竖，完全不想再看阿四一眼。滚出去，这2天都别出现在我眼前。为了排除这些杂念，莫归很快就回归到了公务之中。混同将匪患朝廷介入的早，没有造成大批流民落草的情况，但这剿匪也不是1、2日就能剿清的，各种情报陆续传入皇城卫，也是忙得他脚不沾地。只是偶尔还是能听到一些关于娄家的议论声，这也没办法，娄家这段日子实在过于出风头。除了笑骂那娄家大奶奶蠢外，也有议论慕云舒的。你听说了没有？那娄家二奶奶据说被气病了，这么点事至不至于，不就是被妯娌眼红了？这事儿谁没经历过？要我说，他有那样的夫君，应该知足的。谁说不是？这天下的爷们儿哪有主动道歉的？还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儿许诺会好好待他。他多年无所出，该珍惜才对。我女儿要是因为这点事不顾家族脸面闹和理，我直接掐死她。是啊，娶妻就不能娶星星这般小的，真是闹得家宅不宁啊。在茶楼里听到这些议论声，阿四都急了，恨不得冲上去为慕云舒理论。莫归却是喝止了阿四，他似乎有些明白那女人究竟要做什么了，还真是个不吃亏的性子。看了阿四一眼，他淡淡道：“
你叫几个人顺着他们的话去说，别让这个话题落到地上。那日泡过冷水澡后，慕云舒的确病了，只不过这病只有3分是真罢了。让翠玉打听了外头的舆论声，慕云舒满意勾了勾唇，想让娄家出名还真是不易。如今总算是万事俱备，只差东风了。吴妈妈那边的东西可都购置好了？慕云舒望着窗外渐黄的叶子，轻声问道。翠玉道：放心吧，小姐，入了秋，那些东西本也该购置了。慕云舒点点头，又问：四爷那边呢？可已经上路了？一早就走了。二爷将人送出了城，奴婢按照您的吩咐，在四爷的包裹里塞了200两银票，不过奴婢没告诉四爷。说到这儿，翠玉又感叹道：四爷一直悄悄问奴婢您病得重不重，希望您保重身子。这个家总算有个不是白眼狼的，四爷要是您亲弟弟就好了。两人说话时，宝珠挑着帘子进来，看了眼后头跟上的丫鬟道：二爷又叫人给您熬了粥，可要奴婢叫他们送回去？慕云舒只略略想了想，便摇头道：让他们放那儿吧，晚些再过来取食喝。宝珠有些急，走过来低声道：小姐，您留下粥，二爷又会自作多情了。慕云舒不禁莞尔，宝珠这形容还真是贴切。没关系，我自有分寸，你照我说的做就是了。因着娄鹤云又送粥又送药，对慕云舒呵护的越发明显，府里开始传二爷和二奶奶的关系渐渐缓和，都说没准府上很快就会添小主子了。不少下人都是高兴的，过了2-3个月的苦日子，也明白自己的饭碗到底是谁赏的了。这次许氏竟也没有表现得太不高兴，喝了碗甜汤后，他已在榻上跟吴妈妈唠叨：鹤云若想跟那蠢妇好，那就随了他吧，现在娄府困难，我也懒得跟那女人计较。他若争气，早点生下个根儿也就算了，若他是个没用的，几年生不出个带把的，到时候我再给鹤云寻个平妻也不迟。吴妈妈在一旁听着，心中无语极了。夫人对娶个高门大户的女子做儿媳，真是有着一种莫名的执念。可那种姑娘凭什么嫁到娄家这样的门第来？她感慨大奶奶的事情竟然还没让夫人清醒，不由低声劝了一句：夫人，老奴瞧着二爷对二奶奶是有情意的，从前二爷可能太忙了，冷落了二奶奶，现在小两口能和和睦睦，其实是件好事。好什么好？许氏没好气的打断了吴妈妈的话：男子汉就该以事业为主，你瞧瞧老二最近被慕云舒弄得魂不守舍，接二连三来顶撞我，以后我在这个家里还能有什么地位？许氏不耐烦与吴妈妈说这些：你最近也越发的啰嗦了，总是帮那女人说话，可是受了什么好处？吴妈妈脸色一僵，忙解释道：老奴怎么可能收二奶奶的好处？老奴只是盼着娄家越来越好。许氏也知吴妈妈一家的生气都在她手里，不敢背叛她，便没再继续这个话题。如风阁那个，我看着就生气，等过了中秋，就赶紧把她送回山上去吧。外侍女替嫁，楚氏怎么敢骗了她这么多年？还有脸说到了三王妃的看重，她这次可是真被这贱妇坑惨了。若不是最近太多人看着娄府，她真恨不得一根绳子把那女人吊死。好在这事儿对鹤云的影响不太大，快点把人送走，娄家便也就消停了。楚曼娘虽然被禁了足，可府里流传的那些话还是很快就传入了她的耳里。听丫鬟们小声议论娄鹤云和慕云舒的事儿，说他们如何般配，二爷又对慕云舒如何的上心，楚曼娘嫉妒的就要发疯。出事到现在，鹤云连一句话都没有捎给他。他看着铜镜中憔悴的自己，怔怔出神。风和，我到底输在哪了？回娄府这些日子，他自问也是尽心尽力，为了笼络许氏，他把嫁妆都拿出来贴补给娄家了。为了巴结三王妃，他更是将脸都晒伤，如今脸色明显暗沉了。可做了这么多，到底换来了什么？风和没办法回答大奶奶的话，吞吐道：也许您的运气不好，若他们没找到二奶奶的方子，就不会闹出后面这么多事情了。你说的对，一个人的运气不可能一直好下去的。我不能离开娄家，不能离开希儿，希儿还没有被认回娄家，我若离开她该怎么办？他一边说，一边拿起了梳子，开始整理这几天一直无心打理的头发。吩咐你做的事情可做了？希儿可找过二爷了？风和犹豫着点了点头。希儿小姐发现您这些日子都没有去看她，偷偷的找过二爷了，说他想见您，不想和您分开。二爷怎么说？楚曼娘紧张的看着风和，她觉得希儿出面，二爷定会心软的。可风和却摇了摇头，二爷让希儿小姐好好跟另外几个孩子待在一起，听夫子的话，等他表现好了，二奶奶就会接受他了，他便能有嫡母了。听到这话，楚曼娘的心比针扎了还难受。她10月怀胎生下的女儿，竟需要求着别人接受，明明占便宜的是慕云舒。楚曼娘红着眼，找了一只钗子塞进风和手里，你再想办法出去一趟，叫希儿这般做。风和听后有点害怕，真的要这样吗？二爷他会生气的吧？傻风和，咱们现在的处境哪里还能顾得了那么多？我现在抓不住他的心，总要抓住他的软肋才行。第128章虽迟但到。这2日天气晴好，慕云舒已无大碍，
只不过没什么必要的事情，他还是会留在院子养病。他这一病可忙坏了宝珠和翠玉，许多事都要他们两个跑腿，眼看着轻减了不少。慕云舒看着两人瘦下去的脸颊，心疼道：“等事情处理完了，一定带你们吃些好的补一补。”翠玉瞧着宝珠那丰满的胸脯，打趣道：“可别再补了，这丫头再补以后做衣裳，不知要费多少料子。”宝珠脸一红，然后飞快地抓了一下翠玉的那处傲人，还说我呢，你的幼小到哪里去了？不过啊，你就是没咱们小姐会长，小姐穿上衣服看不出有肉，脱了衣服可真叫人血脉什么来着？血脉喷张！你们这俩丫头！慕云舒没想到宝珠和翠玉竟打趣到他头上，红着耳根拿账本敲了一下宝珠的头。不知怎的，他竟想起那日在国公府换衣的事，也不知那男人是不是真的什么都没看到。翠玉并不知慕云舒走了神，与宝珠笑闹了一会，才想起正事儿。对了，小姐，镇国公老夫人送了帖子来，明日会带人来与您商议记明堂的事儿。慕云舒病了没多久，老夫人就来看望过他一次，顺道带上了墨家其他几位夫人。闲聊中说起各地灾情并未缓解，城里也多了不少乞儿。老夫人觉得既然娄家办了这记明堂，就要让他发挥一定的作用，便与几个夫人商议，决定各自捐些银子，将记明堂扩大一些，收留那些没有能力养活自己的孤儿。这件事正是慕云舒想要的东风，不管从哪个方面讲，他都是愿意促成的。想了想，他对翠玉道：“你去与二爷说一声，小姐遇事已经不再跟二爷商量了，让他特地跟二爷说一下，定是有他的用意。”翠玉不敢耽搁，很快找到娄鹤云，将事情与娄鹤云讲了。老夫人的意思要在筹款买下西武街对面的废宅，重建记明堂。娄鹤云显然有些意外，他以为这些贵人做善事就是说说罢了。虽意外，他也没反对，毕竟他是记明堂的筹办者，这记明堂越做越大，对他有益无害。而且云舒开始与他商议事情，说明已经接受他的道歉了。心中高兴，娄鹤云撂下手里的事，就朝淑云院走去。等娄鹤云走后，清鹤园的一个扫洒丫鬟就急急忙忙跑去了如风阁。他要把我送走，还要把仙儿送走，他怎么能如此狠心？听闻这件事，楚曼娘伏在床上痛哭起来。这些日子，他不是没有对娄鹤云抱有过幻想，总觉得曾许诺过会守护他的人不会这般轻易的丢下他。可他真是没有想到，他为了能跟慕云舒过上安稳日子，对他不闻不问，竟还要把仙儿送走。风和看楚曼娘哭得伤心，心中也不是滋味。大奶奶，二爷应该还会把仙儿小姐接回来的。楚曼娘呵呵的冷笑了两声，接回来？以什么身份？他让仙儿与那些小乞儿一起生活，仙儿长大以后也会被人当成小乞儿，哪个高门大户会要他？我已经沦落至此，我怎能让仙儿也跟我一样？二爷的心变了，咦，完全跟着慕云舒跑了，不再心疼他，也不再宠爱仙儿，甚至恨不得与他们母女撇清关系。他离开娄府，二爷说不定永远都不会将仙儿接回来了。想到这儿，楚曼娘的眼神渐渐变得阴鸷，不能再等了。风和，我和仙儿哪个都不会离开娄府。次日，莫老夫人还没有到，另一位不速之客先一步来到了淑云院，也不用招呼，娄燕婉十分熟稔地坐到了慕云舒所在的罗汉榻上。翠玉厌恶地皱了皱眉，也没给娄燕婉请安，只拿了件外衫披在了慕云舒身上。慕云舒点了点头，两个丫鬟就退出去忙自己的事情了。大姐那般忙，怎么想起过来看我了？慕云舒随口问了一句。娄燕婉干笑了两声，嗨，不是听说你病了，我怎能不来呢？那东珠的生意，他用了些手段，将慕云舒的份额都抢到了自己的手上，所以有段日子没来见慕云舒了。他也不怕慕云舒生气，做生意嘛，谁有手段谁挣银子。只不过这几日聚宝斋那边出了点问题，本该抵达的货物却一直没消息，他心里打鼓，便寻思过来问一问慕云舒。弟妹，聚宝斋商队迟了好2日都没回，你与马掌柜相熟，可知他那边有什么内部消息吗？慕云舒挑了挑眉，论交情，我好像比不得大姐，最后这批货的买家几乎都是大姐的关系户，我早就被踢出局了，大姐竟还寻我打听，这是什么意思？慕云舒的口气很不好，但娄燕婉却没有生气，他抢了慕云舒的生意，慕云舒若还能笑脸相迎，他才要胡思乱想了。哎呦，瞧你怎么说发火就发火，咱们不是一家人吗？你赚银子和我赚银子不都是一样的？你这脾气啊，就是二弟给惯出来的。娄燕婉自己呵呵笑了一阵儿，却觉得周围安静的渗人，那笑声也就尴尬的停了下来。看慕云舒那冷淡的样子，娄燕婉就撇了撇嘴，这批货回来后他会赚很多银子，到时候娘家还不知道要怎么巴结他呢。看那时候慕氏还敢不敢给他甩脸子。虽然不想再与慕云舒说话，娄燕婉也没有离开。他听母亲说今日老夫人会来，要不也不会特地跑淑云院一趟。这时翠玉挑了帘子对慕云舒道：小姐，莫老夫人他们到了记明堂，咱们现在过去吗？慕云舒起了身，去吧，别劳烦他老人家走动了。终于听到老夫人过来，娄燕婉也松了口气，站起身挽住了慕云舒。他一边往出走，一边不满地看了翠玉一眼。
你这两个丫头怎么还管你叫小姐？也不是大姐说你，大相国寺那件事你处理的实在不好。旁的不说，你怎么能当众跟贺云提和离呢？你又不是真的想和离，这不伤贺云的心吗？再说爷们在外头脸面最重要，你受点委屈忍忍就好了。贺云成了笑话，你又能好到哪儿？第129章不见了的楼仙儿。娄燕婉自以为是的数落着慕云舒，慕云舒只觉厌烦，不留情面的将手臂抽了回来。大姐，你嘴里有味儿，熏得我头晕。一句话让娄燕婉脸都绿了。你胡说！娄燕婉忙左右看看，又偷偷哈了口气，觉着没什么味道，这才咬着牙跟在了后面。到了记明堂，许氏已经过来了。慕云舒走到老夫人身边，给她老人家请了安。老夫人不在乎这些虚礼，摆手叫她停了，一脸关切的拉着她问：这2日可好些了？我叫人送的补品你可吃了？怎么脸色还这么白？听着老夫人的询问，慕云舒脸上才有了真切的笑容。他握住老夫人的手安慰道：已经没事了，现在好得很，过几天都能给您翻筋斗。老夫人忍不住笑着嗔了慕云舒一眼：你就哄我，过几日要是不能翻，我日日跑来盯着你吃药。墨家几位夫人听着祖孙俩说话都笑弯了眼。老夫人没孙女儿，她是真的把慕云舒当做孙女儿在疼。当然在他们看来，慕云舒也值得老夫人这般疼爱。除了墨家的人，今日还来了其他几位夫人，都是听闻老夫人要扩建记明堂，想出份薄利的。瞧见记明堂的几个孩子被教养得很好，他们都不由感叹娄家对这几个孩子是真的用了心。见到几位夫人夸赞孩子们，娄燕婉就见缝插针地道：要不说我那弟弟就是个心善的，当初在路上碰到这几个可怜的孩子，说什么都要收下，也不顾得那时自己过的是什么光景。这话许氏最爱听，忙不迭附和道：说起来确实挺难的，为了这几个孩子，我们特地翻修了族学。那时贺云就说，既然娄家收留了这几个孩子，吃糠咽菜也要让他们有个容身之处。几个夫人虽然不太喜欢许氏和娄燕婉这种王婆卖瓜的说话方式，但也不得不承认娄二爷的确心地善良。收留这些孩子不说，还给请来了那么好的夫子教导，这样用心实在难得。之前玉容之方子的事情，他们对娄家本有点看法，现在看来，也许只是那楚家女带累了其他人。想起慕云舒还想与娄二爷和离，几位夫人都不由想找个机会劝他几句。几人正闲聊着，那边岑夫子已经下了课，没多久，孩子们就走了出来。看到这么多人，孩子们也不慌，规规矩矩朝众人请了安，十分稳重妥帖。只不过许氏看了又看，怎么都没瞧见希儿的身影，皱眉问道：希儿丫头呢？怎么不见她？弟妹，怎么少个孩子你都没注意到？你是怎么照顾孩子的？娄燕婉不满地数落了慕云舒一句，然后装作十分担心的对几个孩子询问道：你们可知希儿去哪儿了？可是病了，要不要紧？修义很是不满娄燕婉对慕云舒的态度，表情淡淡地道：回这位夫人，我们虽与希儿一起读书，也没办法时时刻刻的看着希儿。这是在回击娄燕婉埋怨慕云舒的话。慕云舒失笑，小修义一本正经的样子是真的可爱。他柔声对几个孩子道：你们都没瞧见吗？他今儿有没有过来？听到慕云舒的声音，修义立刻变了态度，认真回答道：希儿晨起时与我们一起来学堂的，我记得刚刚还坐在这儿的。修齐眨着眼睛想了想：先生，希儿好像是半个时辰前出去的，他说自己想去方便，就算去方便，出去这么久也该回来了。几位夫人不解，也跟着急起来，毕竟孩子的年龄不大，突然不见怪叫人担心的。没人注意到角落里有个丫鬟在偷偷朝厅堂里张望，那丫鬟见着众人要起身，自己先悄悄退了出去。记明堂的后院不算大，屋里屋外都看了一遍，走一圈也未见到人，便更加着急起来。小姐，不会是从月亮门过去楼府那边了吧？花园里可是有池塘，小孩子可别摔到池塘里去。听了翠玉的话，众人根本顾不得多想，急忙忙朝楼府那边走。绕进楼府的花园，众人还没走多远，就瞧见水榭边半跪着一个身影。众人走过去，那人听到声音慌张转头，大家便发现他怀里竟还揽着一个小姑娘。小姑娘看上去只有5、6岁的样子，模样称得上娇俏，脸上挂着泪珠，好像受了极大的委屈。而那男子的手还放在小女儿腰间，动作十分的亲昵。这画面实在没法不让众人多想。宝珠更是惊呼道：二爷，你在做什么？几位夫人听闻这就是娄家二爷，脸色都变了。他们实在没想到竟然会撞见这种龌龊事。不是大家想的那样。娄鹤云看到众人过来后，脑子也有一瞬间的空白，不用大家开口，他也能猜出大家心里在想什么。娄鹤云急忙放开了怀中的心儿，看着慕云舒，有些语无伦次地道：这孩子迷路了，我本想抱着他回去的。慕云舒怎么可能相信娄鹤云的话？孩子怎么会自己跑到花园这边来？莫四夫人气愤地走到仍然抹着眼泪的娄仙儿身边，问道：好孩子，别怕，是不是有人欺负你？要是有，你告诉奶奶，
奶奶帮你惩治坏人。可不料莫四夫人话音一落，希儿竟然害怕的朝娄鹤云的方向缩了缩，抱着娄鹤云的腿痛哭道：爹爹，您是真的不要我了吗？他们是不是来带我走的？我不要离开你，希儿不要离开你。你说过只要希儿好好表现几天，你就让希儿回家的。我这几天已经很乖了，你为何还要丢掉我？娄希儿这2、3个月努力压抑的崩溃，终于在这一刻爆发了。她不想再听爹爹的话，爹爹一直在骗她，说好了回到京都就能住在娄府的大宅子里，却叫她一直跟那些小乞儿挤在一起，现在连娘亲都不让她见了，还要给她送出娄府，爹爹就是个大骗子。娄希儿的哭喊声让众人更加诧异了。莫四夫人一头的雾水，这丫头怎么管娄二爷叫爹爹？第130章不要再糟蹋善心2字。许氏慌忙向众人解释道：这丫头又犯癔症了，总以为鹤云是她爹爹，我都跟她解释过好多次，鹤云不是她爹爹。祖母，您也不要希儿了吗？您说过希儿最贴心，最像您的，您也要把希儿扔出去跟那些小乞儿待在一起吗？娄希儿哭得伤心，死死地抓住娄鹤云的衣摆不松手。这孩子不说，没人会注意到他与年过40的许氏相像，但这么一说，众人确实觉着2个人的鼻子有那么些许神似。莫老夫人什么事情没见过，很快就已经想通了事情原委，不由冷笑着摇头道：原来这个小姑娘是二爷在外的骨肉，你用领养的法子带到娄家，全了自己的名声，还要让这丫头得个嫡女的身份，娄二爷这心思真是让老身都自叹不如。听莫老夫人这样一说，众人也都明白过来。后头几位夫人低声议论着：我的确听说最开始的时候，娄家只想收养最先遇到的那个小姑娘，是娄二奶奶坚持才多收留了几个。这么说，这丫头是娄二爷外头的私生女。娄二爷想借着领养的办法将这孩子带回来，那小姑娘祖母都叫上了，看来这娄夫人也是知情的，帮着儿子欺骗儿媳，欺瞒世人，这也太无耻了吧！还建个记名堂，障人眼目，沽名钓誉，呸！下作！亏我刚刚还觉得娄二爷是正人君子，心地善良，我简直没见过他这般不要脸的。听到这些议论声，许氏只觉得血液瞬间冲向脑门，手脚都麻木了。娄燕婉更是臊得抬不起头，瞪着娄鹤云道：鹤云，你倒是说句话，你说这丫头在胡说八道，只要鹤云否认，别人也没有证据说这孩子一定就是鹤云的。娄鹤云看着娄希儿那张挂满泪珠的脸，嘴唇动了动，最后认命的将话咽回了嘴里。他若说希儿说了谎，希儿以后该怎么办？他是希儿的父亲，不能再把他推出去了。见娄鹤云不说话，众人便当他是默认了，都同情地看向了慕云舒。慕云舒脸色却很平静，只是垂眸喃喃了一句：原来如此。这4个字却比撒泼哭闹管用多了。娄鹤云心中闷痛，巨大的恐慌袭遍全身。云舒，我不是有意瞒着你。他上前一步想要抓住慕云舒，却被慕云舒躲开了。莫老夫人沉着脸看向娄鹤云：娄大人，记名堂这块匾，娄府还是摘掉吧，莫要打着行善的旗号去做那样下作的事，玷污了善心2字。老夫人知道云舒这个时候一定很难过，自己的夫君在外头有这么大的孩子却不知晓，哪个女子能受得住？她能帮云舒的，就是让她不必在这么多人面前强撑体面，便叹了口气，对其他几位夫人道：咱们先回吧。几位夫人同情地看了慕云舒一眼，纷纷摇着头离开了娄府。没过多久，娄家人就听到门外发出轰的一声响，不用想也知道是老夫人命人将记名堂的牌匾砸了下来。莫老夫人摘的不是记名堂的牌子，而是娄家的脸面。若没有前几次的事情，娄鹤云一个7品小官，估计没人会在意他是否有个私生女，最多被看不惯他作风的人身上几本。可这种折子通常都会被压在中书门下，时间久了就会不了了之了。可现在不一样了，现在满京都谁人不知娄家？这事只会越传越厉，最后闹得人尽皆知。许氏的嘴角竟不受控制地抽动起来，随后身体也开始颤抖，整个人咚的一声栽倒在了地上。听到这声音，众人才从各种情绪中回过神来，急忙将许氏扶回了海棠院。寻了大夫，说是神无所归，大惊气乱，只能养着了。许氏的病，大夫不愿治，嘱咐的是从不听，他们用心又有什么用？开了方子，大夫就急急的告辞了。娄燕婉一脸愁容的扶着自己还未显怀的小腹，看着娄鹤云道：二弟，你糊涂啊！你好好的一手牌，怎么就打成了这个样子？可现在再骂娄鹤云又有什么用？他只能把目光又移到慕云舒身上，堆起笑脸道：弟妹，这事儿二弟做的是不太好，可你也有错不是？当初你要是没拦着，让那丫头顺顺利利进了府，怎么会出现这么丢脸的事儿？你呀，要学得贤惠些，正好你也无所出，留下这孩子，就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明儿赶个早去趟镇国公府，请老夫人别把这事放在心上，他老人家看在你的面子上，也就不会难为二弟了。慕云舒被气笑了，我没有大姐这般贤惠，月月去宝信堂拿红花给蔡府的姨娘喝，也不知蔡夫人知不知大姐这么贤德。娄燕婉脸色一僵，她的确会去宝信堂拿些红花给那些小娼妇们喝，
可他以为慕云舒不会注意到这点小事。说起来，弟弟认不认那孩子跟他没什么关系，他可不想再趟这趟浑水。咬牙扶着肚子，娄燕婉皱眉道：“我被你们气得肚子疼，我先回府了，你们好生照看母亲。”话音未落，人便消失在门口了。娄鹤云也顾不上去管娄燕婉，他只是无措地将目光落在了慕云舒身上，声音颤抖地说道：“云舒，我那时是一时醉了酒，我没有在外面乱来，你信我。二爷让我收养仙儿的时候也喝醉了吗？”慕云舒的语气是不加掩饰的冷漠。一个从未想过要与他坦诚的人，又装出这副不知所措的样子给谁看？不过慕云舒早就知道了仙儿的身份，既不吃惊也不伤心，他只淡淡看了仙儿一眼，说道：“既然是二爷的孩子，那就留在娄府吧，还有仙儿的娘亲也接回来吧。仙儿虽然是庶女，也需要有人教养。”娄鹤云实在不喜欢慕云舒又变得如此淡漠，他还不如要死要活的哭一场，那样他会觉着慕云舒心中是有他的。捏了捏拳，娄鹤云强作镇定地道：“云舒，心儿娘已经不在了，不然我也不会。”他话还没说完，娄仙儿就抬起头朝他看了过来，吓得他立即捏了一下娄仙儿的肩膀。第131章自作孽不可活。娄仙儿其实知道什么能说什么不能说，可父亲那样子还是吓着了他，不由又呜呜地哭了起来。慕云舒要的便是娄鹤云这句话，不再追问，只道：“怎么安顿，二爷自己决定吧。”说完这话，他便带着宝珠和翠玉离开了。娄鹤云呆愣愣地站在那儿，眉宇间那条若隐若现的竖痕被他皱得越发清晰了。到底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他本以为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那边吴妈妈伺候许氏睡下，缓步走过来，叹了口气：“二爷。”娄鹤云回过神，朝吴妈妈看了过来，见她欲言又止的样子，问道：“吴妈妈有什么就直接问吧。”吴妈妈看了一眼娄仙儿，老奴是觉着今日的事过于巧合了。娄鹤云当然也察觉到了，怎么就偏偏在莫老夫人带人来娄家时发生这样的事？如果没有外人，这件事也不至于发展到连他都不知该怎么处理的地步。几个时辰里，娄鹤云的背竟似无法再像从前那般挺直，眼神也暗淡了许多。木然的垂头看向娄仙儿，娄鹤云低声问道：“仙儿，你今日为何要这样做？到底是谁告诉你我要把你送走？是谁说我不要你了？”娄鹤云口气之重，让娄仙儿委委屈屈的扁起嘴。难道仙儿说的不对吗？姓穆的那个女人一直在想办法把仙儿赶走，这些日子爹爹都不爱看仙儿了，那女人还找来那么多人要在外头剑祭明堂，就是不想让仙儿回到爹爹身边。爹爹，你是不是想和那女人要别的孩子了？所以你不想再要仙儿了？听到这些话，娄鹤云神色紧绷，眸色也变得深沉可怕。什么叫那女人？心儿，谁叫你说的这些？即便认回了你，云舒也是你的嫡母，你该敬重她，爱护她，怎么可以这般说她？又不是我过，你从前也用那个女人形容过她，为什么要骂仙儿？娄仙儿眼里全是雾气，更加笃定娄鹤云是为了那个女人冷落她。爹爹说过只喜欢我的，爹爹是不是被那女人下了降头才不要我的？闻言，娄鹤云脸色一僵，心也钝痛了起来。为了谨慎起见，他才减少去看仙儿的次数，也为了能让他将性子改过来，对他要求严厉了一些。可这都是在为他好，他怎么会冒出这些可怕的想法？谁会跟仙儿说这些话？母亲被气病了，定是不知情的，云舒也绝不可能，所以结果显而易见。抬腿就想去如风阁质问那人，问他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知不知这样做有什么后果，可100却被人紧紧拉住了。爹爹，你要干嘛去？你不要留下仙儿一个人。仙儿害怕。回头看着对自己满眼依赖的孩子，娄鹤云也清醒了一点，现在还没到不可挽救的地步，若他现在去如风阁，那才是真的毁了。用力的闭了闭眼，他才无力的对吴妈妈道：“先在海棠院给他找间屋子吧，回头我再想办法安顿他。”慕云舒等人回到淑云院后，宝珠和翠玉立即将门落了栓，并吩咐院子里的小丫头道：“谁叫门都不许应，就说咱们小姐休息了。”娄仙儿的事情已经闹得沸沸扬扬，小丫鬟们当然知道怎么回事，全都规矩的点着头，不敢怠慢。进了内室，宝珠脸上才敢露出笑容来。她捂着嘴对慕云舒道：“小姐，您没看见夫人当时的脸色，由青变紫，又由紫变白，奴婢看的是真真解气。”想到许氏被惊得晕倒，翠玉心情舒畅的哼了一声：“活该，自作孽不可活。”宝珠点头附和：“要我说，今儿那些夫人们还是太善良了，就该把二爷骂得狗血淋头，要他也知道自己的德行。”说到这儿，宝珠又觉得有些地方没有想通，不由对慕云舒低声问道：“小姐，仙儿那丫头怎么突然就受不了了？”也不是突然，她本就不是个能耐得住的性子。慕云舒将花瓶里插着的美人蕉拿出来修剪了一下，声音十分的平静。宝珠想想也觉得有道理，那么小的孩子能忍住这么久已经是不容易了。其实老夫人和二爷的偏心很多人都看出来了，只是没人敢去提而已。怪不得当初小姐没有将孩子们认下来，
就是等着他们自己露馅吧。小姐，您可真是厉害，二爷估计死都想不到一回京都就入了您的局。翠玉却是摇头叹道：“我更希望小姐活得轻松自在一些。小姐的聪慧皆因苦难和背叛而起，如果可以，她更盼着小姐可以无忧无虑。不过按照小姐的计划进行，二爷应该撑不了多久了。他真的很想看看离了小姐后，这家人会落得个怎样的下场。”慕云舒伸手揉了揉翠玉那鼓起了小包的眉心，笑着道：“别胡思乱想了，办正事要紧，买来那些东西让吴妈妈尽快归库吧。库房前几日漏了雨，放不下的话就让吴妈妈再寻个放处。”不用慕云舒安顿清楚，翠玉便点头应道：“好，奴婢知道之后该怎么做，小姐就交给奴婢吧。”出门后，翠玉便来到了海棠院。这时吴妈妈刚把娄仙儿安置到厢房里，并寻了2个丫鬟来照看。见翠玉来寻她，便急忙迎了出来：“翠玉姑娘，可是有事？”翠玉也没表现得太过热情，只是淡淡道：“也没什么，最近府里事多，妈妈一定忙得转不开身，我就是过来提醒一句，前些日子购回来的柴和中秋用的酒别往库房里头放，小心生了霉。”吴妈妈点头道：“这个我省的，已经在想办法安顿了，只是眼看就是中秋了，夫人怕是起不了床，咱们这中秋该怎么过还怎么过，出了事还能不过日子了怎的？”她抬头望了一眼逐渐萧索起来的楼府，叹了口气，可能是触怒了哪方神佛，才叫咱们事事不顺，中秋定要好好拜一拜太阴真君。妈妈吩咐人把库里的灯笼都拿出来挂上吧。姑娘说的没错，等安顿了夫人吃药，晚些我就叫人去办。翠玉安顿好事情，又与吴妈妈闲聊了2句，便离开了。吴妈妈看着翠玉的背影，又忍不住摇了摇头，希望二爷别再做了，官保不保得住都是次要的，别把家给弄散了。当然这些事吴妈妈也不可能自己做主，等许氏稍微清醒了一些，她就跟许氏说了。那些搬弄东西的小事许氏不在意，让吴妈妈自己看着办。不过说起运气不济，她深以为然的点了点头，撑着身子艰难地道：“的确要拜太阴真君，让月光娘娘保佑楼府不再厄运缠身。不仅要挂灯笼，你再带人撒些朱砂什么的，把那些脏东西都给我弄死。”第132章命中的贵人。许氏说的激动，从嘴角流出一行口水，都浑然未觉，只是喘着粗气的咒骂着：“都是一群扫把星，都是一群扫把星！我儿命中贵人到底去了哪？怎还不出现啊？”吴妈妈不解，拿了帕子给许氏擦了嘴：“夫人，您累了，哪里有什么贵人？您快休息一会儿吧。”许氏躺下，不甘地盯着床顶：“没事的，一个私生女不算什么，我儿一定会逢凶化吉。那老先人都说了，我儿会娶到一个命格十分贵重之人，他会因这人平步青云，享尽荣华。现在还没遇到，等除掉那些祸乱楼家的邪祟，就一定能遇上了。”吴妈妈嘴角抽了抽，怪不得夫人看不起这个，看不起那个，一直不给二奶奶好脸色，原来是等着二爷娶贵人进门。许氏这个样子，她也不知道该怎么劝，只能默默摇头，低声道：“是，一定会好起来的，夫人歇着吧。”出了屋子，天已经黑了下来。吴妈妈不敢耽搁，将那外院的管事都找了过来，与他们商量主子交代的事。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楼府却格外平静，这让留在如风阁的楚曼娘十分的忐忑。她心绪不宁地站在窗边朝外张望，盼着那个人会来，也害怕那个人会来。风和比她还要紧张，大奶奶，这事儿曝光出去，二爷晋升的事可能就毁了。他要是知道是咱们安排的，会不会？楚曼娘撕着手里的帕子，强作镇定地道：“还有别的办法吗？不让贺云认下仙儿，难道要让仙儿一时不明不白的混在那个乞丐窝里？我也不怕他知道是我做的，他欠着我的，他做不到自己许诺的，我就帮他做到。总之，他别想甩掉我们娘俩。”风和见大奶奶那有些癫狂的样子，不敢再劝什么，只能退出去到门外守着了。夜深时，院子的门响了几声，风和吓了一跳，立即跑去低声问道：“谁？”“是我，开门。”风和听出这是二爷的声音，飞快地将门打开了。一进门，娄鹤云便快步冲进了屋子，直接来到了楚曼娘的房间里。楚曼娘并没有睡着，她知道娄鹤云十有八九会来见她，怎能睡得安稳？抬起头便看到了娄鹤云那被寒气笼罩的脸，她的心瞬间就揪痛了一下，自嘲地笑了一声：“二爷从前可是连正眼都不敢看我，生怕触犯到了我，今儿怎么敢冒着被发现的风险过来？”看到楚曼娘，娄鹤云的眼神本能地闪躲了一下，可想到白天发生的事，还是忍怒质问道：“是不是你？我要听到实话。”楚曼娘也没有掩饰，她用袖子掩住嘴巴，呵呵地笑了一阵：“二爷都已经确定了，还问我做甚？”娄鹤云迈步走到楚曼娘身边，伸手就抓住了楚曼娘的手腕，一脸的不可置信：“到底为什么？你为何要毁了我？我毁了你？”娄鹤云，那一晚到底是谁毁了谁？仙儿又是谁的骨肉？你说你会护着我，可我只不过隐瞒了自己的出身，你便弃我不顾，怎么请你都不来见我，还要将仙儿送走？到底是你毁了我，还是我毁了你？楚曼娘脸上的泪扑簌簌的往下掉，
每一颗都在控诉着自己的委屈。看着日渐单薄的楚曼娘，楼鹤云眼神暗了暗，心中的不忍终是被唤醒，抓着楚曼娘的手松开了几分。楚曼娘感觉到了楼鹤云表情的变化，她的神情也柔软了下来，一下子就扑进了楼鹤云的怀里，哭诉道：鹤云，我真的是被逼的，我不这样做，你会来见我吗？你还会在意希儿吗？你不会再要我们了，你不会。我不管你以后会成为什么样的人，我要的只是你。楚曼娘声泪俱下，哭得楼鹤云心中乱成了一团。虽然自责，可事情不应该是这样的。他虽然想补偿曼娘，却没想过要将前途都赔给她。他是男人，怎能只耽于儿女情长？你答应过我的，不会再去为难云舒，可你还是当众陷害他。别说你为了我就要去害人，我不是故意要害他的。楚曼娘泪眼婆娑地望着楼鹤云，我是真的不知那方子出自千金要计，三王非要我那么做，我又能怎么办？我也是怕他连累楼家啊。你怕云舒连累我，你又做了什么？你不要再把我当傻子哄了。楼鹤云一把甩开了楚曼娘，用手掌捂住了自己的眼睛，从没有哪一刻那么后悔那日醉酒后的所作所为。现在希儿留下了，你该开心，该放心了吧？我是对不住你，可你也接二连三的骗我欺我，这是最后一次，我不会再来见你，你好自为之。楚曼娘简直不敢相信楼鹤云会对她说出如此绝情的话，这一次她是真的慌了。如果鹤云不来见她，她以后还有什么盼头？她一下子从楼鹤云身后抱住了她，哽咽道：不行，你不能丢下我。楼鹤云，我为你受了那么多苦，你怎么忍心？你曾经不是说你留在安里是自愿的，现在怎么又觉得苦了？抿紧唇瓣，楼鹤云一点点将楚曼娘环在她腰间的手扯开，挣脱了楚曼娘的怀抱。楚曼娘一个站不稳，跌坐到床榻上，一手死死捏着帷幔，赤红着眼睛看着楼鹤云，一字一顿地道：楼鹤云，你若现在踏出这个屋子，弃我不顾，明日我便让全京都的人都知道我是希儿的生母。小叔欺辱寡嫂，楼鹤云，即便我入地狱，也要带着你一起走。你疯了！楼鹤云的瞳孔都震动了一下，完全不敢想象楚曼娘会有如此疯狂的想法。已经不想再与楚曼娘多言，楼鹤云转身欲走，院子外却响起了一阵敲门声。楼鹤云脸都白了，像是被施了咒般定在了那里。楚曼娘也慌了神，起身走到楼鹤云身边道：不是我，这次真的不是我。他没有那么傻，真的叫人来抓他和楼鹤云的奸。敲门声越来越响，楼鹤云只能退回屋子，藏在平门之后。你先去看看是谁。第133章上兵伐谋。楚曼娘点了点头，急忙将脸上的泪痕擦去，然后提着裙走出了房门。风和已经站在了门口，看到楚曼娘过来，紧张地道：大奶奶，怎么办？是吴妈妈。吴妈妈，你问问她有何事。楚曼娘低声吩咐了风和一句，于是风和贴在门板上对外面说道：谁呀？这么晚了，有什么事吗？吴妈妈叫了半天的门才听到应答，不由皱了下眉。是这样的，夫人说最近家里邪气重，让老奴在个院子撒些朱砂。撒朱砂？怎么突然想起了做这种事？莫不是吴妈妈发现了什么，所以找借口要进门？她朝风和摇了摇头，示意他不要将吴妈妈放进来。风和想了想，低声回道：我们奶奶已经休息了，她好几日都没睡个好觉，今日才安稳睡下，妈妈明日再来吧。吴妈妈已经叫了许久，楚曼娘就算睡下了，这会儿也估计会被她惊醒了。她觉着风和实在有点奇怪，沉了声音道：夫人吩咐今日一定要把朱砂撒完，风和姑娘还是行得方便吧，我们不会发出很大声响的。见吴妈妈执意要进来，楚曼娘急得出了一手的冷汗，正不知所措之时，就听后院传来咚的一声响，不知什么东西跌落了下来。她快步进了屋子，发现后窗开着，楼鹤云已经不在房中，便猜他刚刚应该是翻墙离开了。不等他松口气，门那边又传来吴妈妈急切的声音：刚刚是什么响声？风和姑娘，快开门，你们到底在做什么？风和见楚曼娘点了点头，这才将门栓抬起来。还不待他将门打开，门外的人已经推门走了进来。吴妈妈进门也没说话，而是一脸狐疑的四处看了看，没有见到什么不妥的地方，她才拧着眉头看向楚曼娘道：大奶奶，老奴刚刚听到一个奇怪的声响，您可知道怎么回事？楚曼娘扶着门轻声道：是我不小心将架子撞倒了，妈妈不用担心，我只是病了，不想把病气过给您，这才没让风和开门。此时的楚曼娘脸色煞白，后心也被冷汗湿透，确实像是处在病中。吴妈妈虽然心中有些疑虑，却也没什么头绪，只能点头道：那大奶奶快去歇着吧，老奴撒了朱砂就走。说罢，她招呼几个下人过来，在窗边和门口都撒了朱砂，一边撒还一边念叨了几句经文。楚曼娘见吴妈妈走到后窗时，紧张的浑身都站立了起来，好在吴妈妈撒完朱砂后没有再问什么，招呼几个下人离开了如风阁。吴妈妈走后，楚曼娘差点虚脱，她瘫坐在一旁的座椅上，死死地捏住帕子，才能让自己的手不再剧烈颤抖。
他虽然威胁楼鹤云说会把他们的事情说出去，可那只是吓唬楼鹤云的话。若真叫人知道他们叔嫂有染，许是一定会第一个杀了他。风和也被吓傻了，到现在腿都是软的。他走到楚曼娘身边，紧张地问道：“大奶奶，吴妈妈不会是发现了什么，特地跑到咱们这里来堵二爷的吧？要不怎么这要巧，二爷刚来，他就赶过来了。”楚曼娘将自己蜷缩在床榻上，心口像是被什么东西压着，缠着，让她呼吸都十分艰难。不知道，我也不知道。要是真的被人察觉，她真的不敢想象楼家人会怎么对她。你去找仙儿的时候，可是叫人听见了什么？楚曼娘猛地抬头看向风和，双眼里竟布满了血丝。没有，我怎么敢？奴婢很谨慎的。风和吓了一跳，忙摇头道：“大奶奶，您是在怀疑奴婢吗？奴婢陪着您一起来京都，怎么会背叛您？”楚曼娘也缓缓冷静了下来。既然吴妈妈过来没说什么，最多也只是试探，没事的，不会有事的。次日清晨，翠玉打水进来给慕云舒洗漱，将棉质汗巾浸湿后递给了慕云舒，低声道：“小姐，昨日吴妈妈到个院儿撒朱砂，在如风阁耽搁了好一会儿。奴婢听说大奶奶好像病得不轻，起来时还撞倒了什么东西，给吴妈妈他们惊坏了，还以为是进了贼人。”慕云舒一点也不惊讶，她病成那个样子还起来作甚？院里没人开门吗？听了慕云舒的分析，翠玉眼底涌入了几分冷意，看来她猜的那件事是真的。想到那两个人居然真的是那样龌龊的关系，翠玉心中一阵作呕。小姐，何不收买些下人，把如风阁围起来？等那人再去，咱们就去捉奸，看他们躲不躲得掉。看着翠玉被气得浑身发抖，慕云舒拍了拍她的肩膀，安慰道：“你别急，小心这个样子打草惊蛇。”听到这话，翠玉立即深吸了口气，让自己镇定下来。小姐走到这一步不易，她不能成为小姐的绊脚石。慕云舒欣慰地笑了笑，翠玉这丫头是聪慧的，一点就通，所以她也没有刻意隐瞒她。将温热的汗巾放在脸上轻轻敷了敷，她才悠悠道：“翠玉，你要记着，上兵伐谋，其次伐交，其次伐兵，其下攻城。攻城之法，为不得已。亲自捉奸就如攻城，是没有办法的办法。说不定会被反咬一口，说咱们故意引二爷过去，然后捉奸陷害，到时又如何破？”翠玉听不太懂这些兵啊谋啊的，但小姐说的确实没错，这么大的事，没有确实的证据可不行，他们太主动会受人以柄的。慕云舒见风和已经明白了他的意思，点头笑道：“放心吧，守株待兔不如瓮中捉鳖，咱们看戏就好。”知道小姐不会放过那对狗男女，翠玉就放心了。她现在只是心疼小姐，为了那么个男人，浪费了自己最好的年华。小姐，奴婢以后会一辈子都陪着你，你不会孤单的。翠玉红着眼睛道。从耳房过来的宝珠听到这句话，朝着翠玉翻了个白眼：“你快别黏糊小姐了，把我听得一身鸡皮疙瘩。你想陪着小姐，你那好哥哥不得成天找小姐麻烦。你这死丫头，又来耍笑我！”刚才都快流出的眼泪被宝珠这话瞬间气了回去。翠玉也平复了心情，走过来朝着宝珠的屁股捏了一把。几人说笑着，院子外响起了一阵叩门声，两个丫头很有默契的进了声。翠玉提着裙子吩咐小丫头们抬了门栓。第134章要烧死他们。来人是吴妈妈，她身后跟着府里的一个管事和几个粗使婆子，婆子们手中提着许多灯笼，样式颇为新颖，看来是为了中秋新添置的。吴妈妈道：“老奴来给二奶奶送灯笼来了，后个就是中秋了，早些挂上，添些喜气。”顿了顿，她又有些不好意思地说：“是二爷特意吩咐选了些素净的花样，他知道二奶奶喜欢雅静的。”宝珠听到吴妈妈提起二爷，抱过那些灯笼，冷哼了一声：“二爷还是去操心一下那位心肝喜欢什么吧，要不又见天跟人哭喊我们小姐要赶他走。现在他的身份可不一样了，我们小姐可不能担这个恶毒嫡母的名声。”这话让吴妈妈几人都很是尴尬，心中也暗怪二爷糊涂。这2日他们出去采买都不敢去相熟的店面，生怕被人认出后讽刺几句，街上也全是关于楼府的各种传言，总之走到哪儿都是抬不起头的。二奶奶不过放手几个月，楼府就变得如此乌烟瘴气，他们这些做下人的也非常担心，有些心眼活络的就开始过来巴结慕云舒了。翠玉知道宝珠心中藏不住事儿，拉了他一把，让他去干活了，然后叫其他小丫鬟将那些灯笼都接了过来，吩咐他们仔细挂在院子里。交了灯笼，吴妈妈又想起一事，随口对翠玉道：“对了，有件事跟二奶奶交代一下，库房里的柴和炭老奴都移出来了，寻了2间闲置的屋子存放，还有一些老奴送去了如风阁，过了15，大奶奶就要回咸宜庵了。老奴想着那院子修得齐整，空着也是空着，先把东西放进去再说，省得过几日又下雨，糟蹋了那些炭柴。”翠玉下意识朝慕云舒的方向看了一眼，见慕云舒轻轻点了下头，才笑着道：“府里的事儿吴妈妈做主就好，我瞧吴妈妈安排得很妥帖，只不过别叫如风阁那边不高兴就成，都要离开的人，什么高兴不高兴的？”后头2个管事
立即表了句忠心：“姑娘放心，这些事儿我们会帮吴妈妈料理好的。”翠玉知道这些人都是捧高踩低的，也懒得理会，点了下头说道：“那就不耽搁妈妈们做事了，我们也得布置下。”看着满院子亮堂堂的，小姐的心情也能好起来。婆子们以为二奶奶还在为二爷私生女之事伤心，也不敢继续留下添堵，道了几声好，便随着吴妈妈离开了。看着几人走后，慕云舒嘴角露出了淡淡的笑，宛如初升明月。宝珠看得有些痴，小姐，您笑的可比这些灯笼好看多了。慕云舒捏了捏宝珠的脸蛋儿，数你贫，快去挂灯笼吧，我盼这个中秋真的盼了好久了。这些灯笼每个院子都有，自然也少不了如风阁的，只不过与灯笼一起送进来的，还有库房放不下的炭柴和酒水。见楼府下人把这些东西抬到如风阁，风和疑惑又着急地走到吴妈妈身边，问道：“妈妈，这是做什么？我们这儿又不是库房。”对上风和，吴妈妈脸色就没那么好了。大奶奶得势时，这丫头鼻孔可是朝着天的。她虽然不至于跟一个丫鬟计较，可昨夜的事情她还是很在意，总觉着有哪里不妥，所以也借着搬东西的机会再过来看一看。听风和问起，她便随口回道：“库房漏了雨，这些物件需要找个妥帖的地方安置，姑娘就不必跟着操心了。”说罢，她也不再与风和搭话，吩咐着人将东西搬到厢房。别人收拾的时候，吴妈妈就四处转了转，最后并没发现什么线索。等众人忙活完，便带人离开了。等人走远，风和才跑回楚曼娘身边，担忧地道：“大奶奶，吴妈妈这到底是什么意思？”问话的时候，他才发现楚曼娘出了一头的冷汗，嘴唇也惨白的吓人。“大奶奶，大奶奶，您怎么了？您别吓奴婢。”楚曼娘扶着门槛缓缓蹲下身，看着厢房的方向，她红着眼道：“风和，他们这是容不下我了。”风和不明白大奶奶的意思，虽然他们还没离开楼府，吴妈妈就把东西搬进来很过分，但这个容不下是什么意思？他去扶楚曼娘的手，又被惊了一下。楚曼娘手心冰冰凉凉的，好像从井里刚被人捞上来一样。想将楚曼娘扶起来进屋休息，可试了几次，楚曼娘都站不起身，整个人都是软的。“大奶奶，您这到底是怎么了？”楚曼娘死死地抓着风和的手，含着泪道：“风和，你可还记得七姨娘是怎么死的？”楚曼娘的父亲姨娘众多，且半数以上都不长命。突然听楚曼娘提起七姨娘，风和一时间都没想起这个人是谁。半晌后，他才恍然道：“我记起来了，当时是上元节，不知怎地，七姨娘院子突然走了水，她被困在屋子里，没能逃出来，因此丢了命。”听到这话，楚曼娘抖得更厉害了，记忆里那一幕好像被唤醒，眼里似有火苗在窜动。看着楚曼娘这般反应，风和恍然道：“大奶奶，莫不是您觉得吴妈妈要烧死他们？这不可能吧？奶奶，这可能是巧合。吴妈妈说库房漏雨才把这些东西搬过来的，柴是过冬用的，酒是中秋要用的，这些灯笼也是中秋要挂的，一定不是您想的那样。”楚曼娘根本无法镇定下来。你以为七姨娘为何会死在上元节？因为那个时候走水太正常，没人会怀疑。她恐惧地抱着自己的双臂，咬着牙道：“吴妈妈一定瞧见了什么，她肯定把事情与许氏说了。许氏怕我连累二爷，所以想无声无息地把我除掉。是这样的，一定是这样的。”风和也慌了，若像大奶奶所说的这样，的确不是没可能的。夫人那人不聪明，但却足够心狠。夫人要想杀了大奶奶灭口，她也活不成。意识到这一点，风和也瘫坐在了楚曼娘身边，满脸的不知所措。第135章中秋前夜。大奶奶，咱们该怎么办啊？您被禁足，出不去如风阁，难道要等死吗？就算他们有所警觉，许是真有除掉他们的心思，他们也很难逃过这一劫啊。而且现在大奶奶已经跟楚家闹掰，想要送信出去，估计都没有人能来救大奶奶。去找二爷。楚曼娘只能想起最后这根救命稻草，去找他。贺云不会不管我的。楚曼娘想见娄贺云，又岂是那么好见的？娄贺云今日上职，刚到衙署，宋少卿就将他的印收了去，让他回家歇一歇。这歇一歇什么意思？他能不懂？就是在等上面的眼色。他好不容易打起精神，想干一番事业，可什么都还没做，就又坐回冷板凳，他好不甘啊！喝酒喝到很晚才回楼府，他想去见慕云舒，却又觉没脸见，只能颓然地回到了清河园。回屋后，他就又叫满福去拿酒。满福见二爷已经喝了许多，怕他伤了身子，便劝道：“二爷，算了吧，你这样身子怎么撑得住？你要振作起来啊！要奴才说哪家爷们没个庶子庶女的，这不是什么事儿，也许过段日子就没事了。”娄贺云自嘲地笑了几声：“我只是总觉着对不住曼娘，想补偿她和仙儿，这才不想让仙儿成为外室之女。我已经在努力给仙儿一个更好的身份了，是娘他们容不下修一几个，不想一起认回来。事情弄到现在这般地步，他们总算满意了。”他揪起满福的衣领，双目赤红地道：“为何云舒也不能理解我？当初若不是因为知晓他被鄂君言退过婚，我又何至于喝醉，
又怎会稀里糊涂的去了佛堂？一不错，步不错。满福嘴角抽了一抽，心里觉着这事貌似也怪不到二奶奶身上。他记得那日二爷喝的还没今日多，不至于会乱性。可也正心烦着，他也不敢提这事儿，只能安慰道：“二爷，二奶奶也没说什么不是，她都没跟您提和离，定是也知道这点事没必要小题大做，所以您振作一点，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这话确实让娄鹤云燃起了一点希望。你说的对，只要云叔不怨我，其他人也不会过分追究的。我没有害人，只是对云叔隐瞒了一些事，我这么做也是怕伤害到云叔。娄鹤云呢喃了一句，终于为自己的所作所为找到了一个不太卑劣的借口。等娄鹤云平静了一点，满福才吞吐说道：“二爷，如风阁那边给奴才递了消息，说是有10万火急的事要见您一面。听楚曼娘又来找他。”娄鹤云烦躁的不行，不见，你给我找些人看住他，莫再让他胡说，尤其不能让他见到舒云院的人。满福知道，其实二爷现在最害怕的就是舒云院那边那位知晓他和大奶奶的事，所以这2日二爷虽然颓废，也还叫人盯着府里的动静。好在舒云院那边的人没有与如风阁的人接触，说明并没有起疑。想到按照二爷的吩咐，多派些人手看住大奶奶的院子，大奶奶说的那件事也不可能发生，他就没有再说什么触二爷的眉头了。中秋前夜，本就繁华的京都城被装点一新，永乐楼等几个气派的正殿将彩楼欢门又搭高了2米，上面挂着一排排的灯笼，把夜都映亮了几分，满眼灼灼喜意，令人流连。可这姹紫嫣红的灯光映在莫归脸上，却不见他有多少喜色。他站在阁楼窗边，脑子里都是暗探报上来的消息，混同江匪，竟与10几年前的八王之乱有关。当年刺杀官家，导致大皇子兄妹失踪的贵王余孽又出现了。顺着这条线索，不知能不能找到丰毅和叔。快15年了，他们可还好？他答应过一定会与丰毅会合的，就不会抛下他们不管。不知什么时候，肩膀上多了一件衣裳，转头便看到了莫老夫人那慈爱的脸。祖母。莫老夫人拍了拍他手臂，叹道：“又在想一根和小叔。”莫归抿了抿唇，轻轻嗯了一声。莫老夫人也望向这繁华的皇城，低声道：“祖母知道你把丰毅当成你兄长一样看待，不忍他背负通敌弑父的罪名，祖母也没想过要阻拦你。只不过现在局势复杂，圣心也难测，你要保护好自己才行。祖母，大皇子他没有通敌。”提到这件事，如冰山般沉稳的莫归眼底终于有了一丝连他都难以控制的情绪。他当时一定是为了引开刺杀陛下的人才没能回来，并非逃走，也不是去通风报信。我信他，我也信他。莫老夫人眼眶也有些泛红，那年的事似乎也浮现在了眼前。先帝无子，各藩王蠢蠢欲动。虽然先帝已将当今过继到名下，并召他回京，准备立为储君，可当今陛下朝中根基太薄，藩王们各怀心思，回京一路不知遇到多少明枪暗箭。有一次，众人被困在山谷，大皇子萧丰毅带队出去寻路，结果萧丰毅的人没有回来，刺杀陛下的人先追了上来。这次恶战死伤惨重，6皇子重伤，皇后的嫡女萧说失踪不见，而去探路的大皇子再也没有回来。有人说是他出卖了陛下，因为陛下出事，他身为长子，极有可能顺位得到储位。可惜刺杀失败，大皇子便畏罪潜逃了。当然，这是没有证据，至今也没有定论，只是宫里宫外没人敢提大皇子和淑玉公主的名号。所以每到中秋，知许就格外难过。他曾经答应过皇后会找到丰毅兄妹，可10几年过去了，仍旧没让他们团聚。想起当年知许抱着小叔儿往树上挂祈愿灯笼的情形，莫老夫人心中更为酸涩。月还是那个月，却已经物是人非了。你也莫急，你不是说在冀州当铺发现了丰毅曾经的贴身匕首？慢慢查，终会查到眉目。就是你这亲事，还要耽搁到何时？丰毅要是活着，估计孩子都能帮家里打油了。听祖母什么事都能绕到婚事上，莫归只觉头大。好了，祖母，实在不行我求丰毅哥给我过继一个。莫老夫人正想骂莫归一句，楼下匆匆跑过来一个婢女：“小公爷，不好了，阿旺不见了。”祖母，我去看看，你快回去休息吧。莫归正想脱身，正好有了借口，便跟着丫鬟离开了阁楼。莫老夫人看着莫归的背影，叹了口气，喃喃道：“还不如一条狗子机灵。”第136章，生者可以死，死可以生。慕云舒发现阿旺时已经是中秋的清晨，小家伙也不知道怎么跑进淑云院的，身上的毛发全脏了，活脱脱一条泥狗。看到慕云舒，他耷拉在地上的尾巴瞬间摇了起来，甩了周围一片泥点子。可惊愣在原地的慕云舒却一点都没有嫌弃他，想到前一世最后几个中秋都只有宝珠和阿旺陪在自己身边，如今中秋又见到他，他嗓子瞬间又痛又痒，直接走过去将阿旺抱了起来。你怎么来了？你怎么进来的？慕云舒真的很意外，莫不是阿旺与他一样有着前世的记忆？可这也太匪夷所思了。阿旺只顾在慕云舒面前撒欢，又是吐舌头，又是打滚的，
都不知道怎么表达自己的兴奋好了。修义等几个孩子也被宝珠接了过来，瞧见被阿旺甩了一身泥巴的慕云舒，几个孩子都惊讶极了。慕云舒看见几个小的，笑着道：“还愣着做什么？快帮我给这你猴子洗个澡。”“我来。”千宁和修齐兴奋地挽着袖子就要跑过去，却被宝珠一把拦了下来。“两位小祖宗，你们这衣裳可都是新换的，晚上咱们还要去游街市，弄脏了可就不好看了。奴婢去给你们拿盼帛去。”等孩子们一人系上了一条彩色盼帛，阿旺却是不干了，他最不喜欢洗澡，于是满院子跑动起来，几个小的排着队去抓他。院子里的笑声瞬间传出老远。如风阁，楚曼娘已经站在窗边许久了，她眼底已经是乌黑一片，显然这2晚都没有睡着。风和，你有没有听见什么声音？她紧张地扶着窗子，生怕漏掉任何动静。风和也很憔悴，整个人像是大病了一场，他又跑去门口朝外头看了一眼，摇头道：“没有，大奶奶，没什么异常，那些人就在远处干活，没有上前。”楚曼娘苦笑了一声，现在时辰还早，他们肯定在等待时机。院外突然多了许多下人，怎能不让他多想呢？你打听到了吗？府里今日有什么安排？楚曼娘拉着风和急问道。风和点了点头，回道：“夫人行动还不是很便利，所以团圆宴就不出府了，族亲们也会过来，说是请了个戏班过来助兴。”楚曼娘手上还有不少银子和首饰，想从送饭婆子那里打听些事并不困难。楚曼娘问：“请戏班子？”“听说那戏班唱《牡丹亭》一绝，今日估计唱的就是这出。”风和怕有什么遗漏，打听得很仔细。听到牡丹亭这几个字，楚曼娘眉头皱得更深了。她冷笑道：“那边唱戏把人都引了去，这边走水估计都没人知道，等到被人发现，谁还能救得了他？可贺云不见他，他根本逃不出如风阁，就算猜出了许氏的意图，又能怎么办？牡丹亭、还魂记，真是一出好戏啊！”风和听着脸也白了白，他也跟大奶奶听过很多戏的，这还魂记里有一出是杜丽娘在庵中梦会柳生，夫人难道在映射大奶奶和二爷？人一旦有了怀疑，处处都好像有了别的深意。还魂记，此时楚曼娘又喃喃了一句，眼睛忽地睁大了几分。我怎么没想到？见大奶奶突然兴奋起来，风和有些害怕地道：“大奶奶，您没事吧？您想到了什么？”楚曼娘有些激动地看着风和：“风和，你可记得还魂记中的戏词？”风和摇了摇头，这些东西他怎么可能记得住？楚曼娘便喃喃道：“情不知所起，一往而深，生者可以死，死可以生，生而不可与死，死而不可复生者，皆非情之至也。”见风和似乎还是听不懂，楚曼娘握着他的手解释：“活着可以为情而死，死了也能为情而生。风和，我就说天无绝人之路，我有救了。”风和懵懵懂懂，可若能摆脱困境，他也高兴，便问：“大奶奶，那咱们现在要做什么？”晌午，娄鹤云去海棠院看了眼许氏，见他已经有精神说话，也放下了心。许氏看到儿子脸上长了青色胡须，样子有些邋遢，拉着他的手安慰道：“儿啊，你夫妻还在后头呢，不要急，这次的事定能平稳度过，一定没事的。”娄鹤云也没心情想这些，眼下都顾不上，还说什么以后？今日眼睛一直跳个不停，更是让他心情烦躁。不过满父刚刚说云舒并没有拒绝参加中秋宴，他们之间会慢慢好起来的。心不在焉的与许氏说了几句话，满父就匆匆走进来与娄鹤云低语了几句。娄鹤云听后脸色巨变，疼得从椅子上站了起来。“鹤云，你怎么了？”许氏不解地看了娄鹤云一眼，娄鹤云才惊觉自己失态了。“没什么，我还有点事，母亲您先歇着吧，晚一点我再派人过来请您。”随便安顿了一句，娄鹤云便急急地出了门，来到一个僻静的角落，他才让满福再将事情说一遍。听后，他将双手按在回廊上的美人靠上，手背都捏出了青筋。按他说的办，似乎是下了很大的决心。他咬着牙道：“你去准备一下，万不能再出差池了。”满福知道这件事的严重性，可也许也只有这样才能让二爷重获新生。他一向都只听二爷吩咐做事，得了命令后，他忙点头道：“奴才明白，奴才这就去安排。”满福走后，娄鹤云仍然站在回廊里，心情久久不能平复。他反复告诉自己，这样做是对的，只要没了这个隐患，一切都将好起来的。天色渐晚时，戏班子也如约来到了娄府，娄家的族亲也都陆续进了府，只不过见到娄鹤云后，再没了从前的热情。几个长辈脸色都是淡淡的，会来娄府过中秋，也是因娄家祖宗牌位在这里。许氏坐着轮椅出来，见到众妯娌不再捧着他，心中就窝火，想着等儿子遇上那位贵人，看这些人以后如何变脸，心情才舒服一点。见慕云舒也带着季明堂那几个孩子走了来，他便冷冷淡淡地道：“还不去招待叔叔婶子，围着这几个小的做什么？”没等慕云舒开口，娄鹤云就急急走了来：“好了，母亲，这点小事用不着云舒，我来招呼就好。”让大家落了座，
便叫人通知戏班子开了场。第137章，你的恩我会念一辈子。慕云舒带着孩子们坐在娄家几个婶子身边，给几个小的都分了点心，娄仙儿也没有例外。只不过娄仙儿只吃了一口就叫了起来，她最近牙痛的厉害，吃点甜的就疼得受不了。一旁的人忙拿了茶水给娄仙儿漱口，瞧见娄仙儿和千宁坐在一处，都不由摇了摇头。这外室女还不如外头捡回来的小乞儿懂理，也不知她生母到底怎么勾搭上贺云的，定是个下贱货。虽然看不上，众人也不想娄贺云的仕途就此毁了。娄家这一辈也就娄贺云最有出息了。于是娄三婶凑到慕云舒身边，笑着道：“云舒啊，希儿这孩子我瞧着也挺可爱的，白捡的闺女，你该高兴才是。以后好好跟贺云过日子，没准这闺女明年就给你招来个胖小子。三夫人这么喜欢白捡的闺女，怎么不让三老爷给您多带回来几个？”翠玉可不想这些人污了小姐的耳朵，直接噎了回去。你！娄晴见状，立马出来打了圆场：“二嫂，三婶也是为了你好。”说着，他在慕云舒耳边低声劝道：“二哥这不是什么大不了的错，他连那个女子都没有带回来，说明心里还是尊重你的。二嫂，你作为正妻，应该大度。二哥身边连个通房都没有，传出去别人也只会说是你太霸道，才会逼着二哥犯了错。”其他几人也附和了几句，都在劝慕云舒别再计较。还有人提起了楚曼娘，说慕云舒比楚曼娘幸福多了。因无意中提起了这个人，众人才发现他没有到场，不由看向许氏问道：“怎么没见老大媳妇？”许氏脸还有些僵硬，做不出什么表情，但眼底的冷意还是能看出他对楚曼娘的嫌弃。病了。听了这话，众人也不再问了。正巧戏台上演到精彩处，就都专注看起戏来。与此同时，如风阁里的楚曼娘紧张地盯着院外，瞧见有人在院外的槐树上挂了个兔儿灯笼，她立即将从厢房抱过来的酒洒在了地面上。风和也跟着楚曼娘这般做，紧张地出了一头的汗。做好一切后，楚曼娘倒了一杯茶递给了风和：“喝点水吧，这次你又要跟着我受苦了。这么多年，要是没有你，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是奴婢应该的。”风和回了一句：“不这么说又能怎么办？他是签了死契的贱口奴婢，只要有条活路，他们这样的人不可能轻易背主的。好在大奶奶对他算是不错，等他们重获新生，一切都可以重头来过。”如此想着，心里竟还生出了几分期待，接过楚曼娘手中的茶水一饮而尽。行囊是早就打包好的，两人背起行囊后，风和就走到烛台边，准备将烛台推倒。只是刚走了2步，头顶竟响起一声瓷器的碎裂声，随后一阵剧痛袭来，眼前也开始发黑。风和不可置信地转过头看向楚曼娘，摸着渗出血迹的头顶，颤抖着声音道：“大奶奶，为什么？”话还没说完，头上又是一记闷痛，实在没能撑过去，痛苦又绝望地倒在了地上。楚曼娘看着满头是血的风和，颤抖着双手哭道：“风和，对不起，我也没有办法，既然要假死脱身，总要有具尸身才行。只有你替我死了，我才能再次活过来。你帮了我这么多，好妹妹，这是最后一次，你的恩我会念一辈子。”楚曼娘眼泪不住地往下掉，但手上的动作却一刻未停。她快速与风和对调了衣裳，把房间布置成恶奴杀主、挟财潜逃的样子。做完这些，她仍然有些担心，竟拔出发簪，狠狠地划在了风和的脸颊上。最后，她将点燃的蜡烛丢在地上，火势瞬间顺着酒水蔓延开来。另一边，众人正全神贯注地看着戏，院外竟突然响起了一阵狗叫声。起初众人只是皱皱眉头没有在意，但狗叫声越来越响，似乎整条街的野狗都跟着吠叫起来，扰得人根本无法听戏。戏台上的戏子只能停下，他们站得高，没有专注唱词后，很快就发现楼府有一处院子滚起了浓烟。几人慌乱指着那处喊道：“不好了，走水了，走水了！”众人闻言一下子慌乱起来，纷纷起身往浓烟冒出的方向赶去。走到半路，就已经感受到周围温度有异，还有黑色的灰尘不断往脸上吹。许氏被几个丫鬟搀扶着，走得比较慢，看见火势不断变大，颤抖着手对下人喊道：“贺云呢？贺云呢？快叫他带人灭火呀！”已经有下人拎着水桶朝如风阁跑去，还有几人重重敲响了铜锣，引来更多人的注意。院子里惊叫声、呼喊声杂乱地揉在一起，场面十分的混乱。吴妈妈一时间也没找见二爷，对许氏道：“二爷定是带人救火去了，夫人别担心，如风阁周围没别的院子，灭了火就好了。”其他众人则担心地道：“这院子是老大媳妇住的地方吧？他不会出事吧？你看他们好像在撞门，这人困在里面可还有救？大过节的可别闹出了人命。”慕云舒见人们乱成一团，对周围几人吩咐道：“宝珠，花园存了水，你吩咐人去那边取水灭火。翠玉，你与那些下人说撞不开门别用蛮力，先找梯子翻进去。”最后他又看向吴妈妈：“我记得您说昨日将柴和酒都搬到了这院子里，这火怕不好灭，别殃及了邻居，快去请军巡铺的人过来帮忙，
再去左邻右舍多借些水桶过来。吴妈妈没想到这个时候慕云舒还能这样冷静，忙点头应了。中秋之夜，各处军巡铺的铺兵本就警觉，收到通报很快就赶了过来，左邻右舍也都赶过来帮忙，一时间将楼府被围得水泄不通。就在这时，西侧角门处又响起了一阵犬吠，一声叠着一声，很是凶猛，竟让人有些害怕。很快就有人过来通报道：夫人、二奶奶，邻里们在西角门那边堵住了2个要离府的下人，见人把他们围着，他们还想躲，被大家给压住了。西角门早就关了，怎么会有人从那边出入？还是在这个时候？第138章下座。无耻！娄三叔怒道：莫不是纵火贼，不能让他们逃了，快将人押过来！人们又气又急，跟着朝西角门方向快步走去。还未到跟前，许氏身边的丫鬟迎春皱眉道：夫人，那好像是风和，奴婢瞧他穿过那件衣裳。风和是楚曼娘身边的丫鬟，如风阁失火，她怎么还往府外跑？走近了，众人发现这2人一个是府上丫鬟打扮，另一个穿着斗篷，看不见脸，不过看身高能推测出是一个男子。他们手上还拎着沉甸甸的包袱，显然是想趁乱丝逃出府。你这贱婢，可是偷了府上的东西，要趁乱逃出府？许氏气急，修缮一个院子不知要花多少银子，更别提里面的物件摆设。娄家其他人也很恼怒，冲上来一把抢下了风和手里的包袱，因为力气用的有些大，包袱被撕开，撒了一地的碎银首饰。好个贱婢，居然敢勾结姘头放火行窃，快把他给我扭到京兆府去！听到要将他送官，一直垂头的风和身体抖得更加厉害。不要，我没有偷东西。娄晴听到这声音，惊讶的女人看了过来，大嫂，怎么是你？众人这时才发现，这个风和要比从前更纤细一点，好像不是一个人。楚曼娘，是你？许氏惊讶的唤出了口，这女人居然趁乱带着东西出逃，还与一个男人混在一起，莫不是她不守妇道，给大郎戴了绿帽？她颤抖着唇瓣，指着对面2人骂道：把这奸夫淫妇给我抓起来，把他们抓起来！婆子们一拥而上，冲上去就开始撕扯男人那宽大的斗篷。男子心急如焚，将冲上来的人全都推开，埋着头就往人群外挤。娄家人对围观邻里求助道：大家拦住他，别让这小贼跑了！这不要脸的奸夫居然偷到府里来了，快把他的腿给我打折！大家听了娄家人的求助，手上更加不客气，朝着那男子狠狠打了几拳。众人七手八脚将他从人群里拉出来。殴打间，有人无意间扯开了罩在那男人头上的兜帽，即便那人死命用手臂护住了半张脸，还是有人将他认了出来。等等，这不是娄家二爷吗？大家停住了拳头，场面也瞬间安静了下来。贺云，许氏的喉咙像是卡住了什么东西，憋得他险些喘不过气来。看许氏翻着眼皮要向后栽倒，娄贺云急忙冲过去将许氏扶住。母亲，铺兵和左邻右舍见到这个场面，脸色都极其的尴尬。都住在西武街，谁不知道楚氏是娄家大少奶奶，而娄贺云是娄家二爷，他们是叔嫂啊。2人在这样的情况下拿着包袱离开娄府，意图实在不要太明显。翠玉已经知道二爷和楚曼娘的关系，所以并未表现得太过惊讶，但宝珠还不知情，看着那一地的首饰银票，她气得身体都抖了起来。二爷，你这是要跟大奶奶私奔吗？你们实在欺人太甚！听到私奔这个词，娄贺云脸上血色都褪尽了。不是，我没有，我不是要带她私奔，他只是要将楚曼娘送走，从此了结这段孽缘。他本来不想亲自送她离开的，可楚曼娘不信任除了他以外的任何人，他也怕多一个人参与，多生事端，这才答应了楚曼娘。谁料之前布置的时间竟出了差错，还不等他将人送走，不知道哪来的野狗竟在府外疯狂叫了起来，瞬间将府内府外的人全都吸引了过来。军巡铺的人也比他预计的来得早，他明明让人送了些酒菜过去，让那些铺兵们好好过个节，他们为何会来得这般快？脑子嗡嗡作响，娄贺云已经完全慌了，他只死死地盯着慕云舒，哑着声音道：云舒，你信我？楚曼娘也知道，不管他认下什么错，都不能承认他和贺云的事情，贺云是他唯一的退路，他得保下他。于是他跪在地上，向前跪行了2步，拉着许氏的衣摆道：母亲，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我不想回县一案，这才请二弟帮忙带我离开，我们怎么可能要私奔？大奶奶当我们是傻的吗？你让二爷帮忙，他就帮你，理由呢？翠玉冷笑了一声，垂头朝后头的娄仙儿看了一眼，语气重重地道：你们毁了名声，娄府还欠了不少外债，再留下去也看不到前路，索性抛下一切，一起离开这里，开始新的生活，是也不是？这话让娄仙儿瞬间就红了眼，他看着地上散落的那些东西，怎么可能看不懂娘亲和爹爹要离开娄府？他们离开却把他丢下了，难道是不想要他了？他想起娘亲有几次低声感叹，
说他若是个男孩子就好了，若是男孩子，这楼府就是他的了。所以因为他不是男孩，娘亲和爹爹嫌弃他，就要自己逃走，不要他了。想到这点，娄仙儿哇的一声哭了出来，一直看着他的满腹吓了一跳，急忙去堵娄仙儿的嘴，可腿上不知被什么东西重重的咬了一口，痛得他只能将娄仙儿松开。被满腹松开的娄仙儿哪里还能管那么多，直接冲到了楚曼娘面前，抱着楚曼娘的脖子哭喊道：娘，你不要仙儿了吗？娘，你别走好不好？你说过会一直陪着仙儿的，你怎么可以丢下我？听到这声呼唤，在场众人全都惊呆了。娄鹤云这私生女居然管娄大奶奶叫娘，那岂不是说这孩子是娄二爷与娄大奶奶生的？还说不是私奔，孩子都有了，怎么可能干净？下作，无耻！宝珠的拳头被捏得嘎吱响，恨不得冲上去给娄鹤云2拳。慕云舒眼底似染上了深秋的萧瑟，看着娄鹤云淡淡道：我与二爷成亲不到5年，二爷已经与大嫂有了一个5岁的孩子，你我成亲后一直没有圆房，原来是二爷心里有放不下的人。既然如此，请二爷放过我，二爷喜欢谁，要为谁守身，再与我无关。如风阁的火还没有熄灭，周围的空气又燥又热，可娄鹤云的心底却是一片冰凉。第139章乱了伦常。云舒，娄鹤云行尸走肉般的上前了一步，眼底惨红一片。我心里喜欢的人是你，你听我解释。只是他的话并未说完，人群里忽然有人嚷道：娄二爷，你若是个男人，就给穆娘子一张放妻书，没见过你这般羞辱人的，与大嫂苟且，还要娶个妻子回来做掩饰，简直禽兽。这话一出，围观众人纷纷附和。与大嫂乱来便算了，还想方设法让正头娘子认下私生女，冷落正头娘子这么多年，证据确凿还想抵赖，衣冠禽兽，畜生不如。主要是这2人毁了名声后，竟打算私奔，孩子都丢下不要了，把烂摊子丢给穆娘子。这世上还有这么不要脸的人吗？居然还是进士出身，简直有辱斯文，有辱斯文啊！娄氏众族人被骂得抬不起头，脸上也跟着火辣辣的。这次可不是养私生女这种小事，而是乱了伦常。慕云舒看着娄家众人，再次开口道：请娄家给我一张放妻书，不然便公堂相见。娄氏众人瞬间慌了，这种丑事弄到公堂上去，他们这些人还要不要脸了？他们的孩子还娶不娶妻了？许是他们已经没脸没皮了，可他们不能跟慕云舒死耗啊！早知道事情发展成这样，面之方子那次就该把这和离书写了。云舒啊，万事好商量，你先别激动。娄三叔瞬间变得温和起来，试图安抚道：人非圣贤，孰能无过？浪子回头金不换，鹤云他会改的，和离对你也没有好处啊。慕云舒背脊笔直，风将他的发丝吹得有些乱，给他添了几分破碎之美。但他眼中没有泪，大概因为隐忍着愤怒，让长长的睫毛微微颤动着，像是随时会被折断翅膀的蝶翼。夜风在中，素色裙摆轻轻扬起，犹如在寒风中却依然要倔强燃烧的冷色火焰。我不需要他改，我只要和离。他清冷开口，朝众人扶了一礼。今日的事，大家可愿给云舒做个见证？话音一落，立即就有人应道：穆娘子放心，不管你告到哪里，若需要人证，咱们都不会坐视不管的，你尽管告去就是。听到这声音，慕云舒有些惊讶，他虽然安排了人造势，可那些人显然没这人机灵，而且这声音颇为耳熟，好像在哪里听到过。不过现在也不是追究这事的时候，他只当那是个乐于助人的好邻居。其他人怒火和血性也被煽动了，一起高声附和起来：对，穆娘子，你尽管去告，咱们都给你撑腰。你娘家人不在，我们就是你娘家人，若我闺女嫁到婆家被这般搓磨，老娘豁出这条命也不能让那家人好过。瞧见激愤的邻里，娄家族人哪还敢再劝？娄三婶用力扯了扯丈夫的衣摆，低声道：穆氏要放妻书，就快给他吧，千万别上公堂，咱们家儿子还要科考的。另外几人也催促道：是啊，贺云做出此等丢人现眼的事，咱们也确实没立场再挽留人家云舒，快写了放妻书给他吧。许氏已经被气得有些说不出话来，见慕云舒执意要离开娄家，他咬着牙瞪着慕云舒费力道：你离开娄家就是弃妇，你以为你还能有什么好出路？那就不劳烦娄夫人操心了。慕云舒连母亲也不想再叫一声，哪一条路都比留在娄府好上100倍。好，你别后悔。许氏怨毒地瞪了慕云舒一眼，对娄三叔道：给他写，我要亲眼看着他后悔，看他来求我。不要。娄鹤云本想送走楚曼娘后，带着慕云舒去租来的画舫赏月，向他坦白自己的喜欢，可现在他竟要与他和离，他往后余生该怎么办？他想要去阻拦，却被许氏狠狠打了一巴掌。够了，他就是个扫把星，搅得家宅不宁，你还留他作甚？许氏这般说是为了给儿子找回些颜面，他儿子是会飞黄腾达的，不能这般没出息的去求一个妇人。旧的不去，新的不来，能帮贺云的贵人一定快要来了。
许氏只能这般安慰自己，才能撑住这口气，不叫自己倒下。娄三叔很快写好了放妻书，见娄鹤云不愿同意，他也顾不得那么多，扯过他的手，在朱砂上按了一下，之后将他的指印清晰地印在了宣纸上。等娄三叔将盖了各种印章的2份放妻书送到慕云舒面前后，慕云舒毫不犹豫咬伤了自己的手指，将血印印在了纸上，把其中一份收好放进袖子里。慕云舒这才觉着自己真正的活过来了。翠玉、宝珠，你们去收拾东西吧，我们今夜就离开。众人都能觉察出来，收到和离书后，慕云舒的声音都轻快了几分。娄鹤云用那如同木雕般的眼睛看向慕云舒，你就那么迫不及待？不然呢？月光洒在慕云舒脸上，模糊了他的轮廓。他眉眼本身的柔美动人，可此时却透着无尽寒意，好像这一刻他已经期待了许久。娄鹤云只觉得自己的肺腑插进了一把凉到彻骨的钢刀，让他呼吸都凝滞了。他觉着他在动，但却是在深不见底的寒潭里无助的挣扎打转，寻不到出路。慕云舒丝毫没有顾及娄鹤云的脸色，只淡漠道：我嫁进娄家时的嫁妆清单都还留着，现在嫁妆已经一件不剩，全都贴补给了娄家，请娄家按律归还。许氏气得倒仰，你胡说什么？什么贴补给了娄家？是你自己败光了，与娄府何干？周围邻居听到这话，冷声道：娄夫人，做人不可以这般无耻。穆娘子没嫁进你们家时，你们家没比后头马棚大多少。另一人也道：我们这些街坊看得清楚，二爷不在府这么多年，府里府外都是穆娘子在操持。娄夫人你自己算一算，二爷那点俸禄，可能买到这么大的宅子。这人的话一出，就有人起哄道：要不还是去衙门吧，让衙门算算账，到底谁亏了谁的，便一目了然。许氏听着这些话，呼吸越发急促，脸部肌肉都不受控地抖动了起来。娄鹤云实在没脸再欠着慕云舒的嫁妆，咬着牙木然道：好，你的嫁妆我不会亏欠，会照着你的嫁妆单子补上。知道口说无凭，他还夺过娄三叔手中的笔，写了一份承诺书，按了手印。第140章给他留一条活路。许氏心疼极了，可想到大女儿这段时间赚了不少银子，还能周转，便硬生生忍下了这口气。讨回了一切，慕云舒也不再多留，拉着几个孩子的手对娄鹤云道：修义他们你本以为打算收留，如今季明堂也已经不在，我便把他们带走了。今天晚上唯一让许氏没有那么恼火的事，就是慕云舒肯把这几个小乞儿带走，少了这几个累赘，娄府也能轻松不少。许氏见儿子要挽留，狠狠拽了一下他的衣裳。娄鹤云看见几个孩子担忧地缩到了慕云舒身后，怎么可能不明白他们害怕被自己留下来？他到底做了什么？为何这般失败，竟连几个孩子都如此厌恶于他？慕云舒见娄鹤云没有反对，便再次朝邻里们行了一礼，表达了自己的感谢。邻居们只有唏嘘和同情，几位热心大婶一边劝慰着慕云舒，一边护着他离开了这里。慕云舒走得丝毫没有留恋，好像抽走了娄鹤云眼底最后一丝光亮。慕云舒虽然离开，但众人并没有散去，如风阁的火还没有熄灭，因为有酒和木炭的缘故，反而越烧越旺。好在家仆们冲进去的早，已将里头昏迷的女子救了出来。无法灭火，铺兵们就改变了救火策略，将周围铺了沙子，以免火势蔓延。如今能做的就是等那火烧无可烧，自己灭下来。许氏不想再让儿子被人笑话，瞪着地上跪着的楚曼娘，厉声道：吴妈妈，把这个贱妇拖去陈堂。楚曼娘就知道许氏不会放过她，她一手死死抱着心儿，一手拉着娄鹤云的衣摆，哭道：不要杀了我，我没有引诱二爷，这不是我的错，我也是受害者。许氏可不想听楚曼娘狡辩，如今楚家都不认楚曼娘了，她又做出这样的丑事，把她陈堂都是便宜她了。娄仙儿见许多婆子朝娘亲走过来，吓得哇哇大哭，大叫道：你们放开我娘亲，放开她，不然等我以后嫁给有钱有势的人，我就砍了你们的脑袋。楚曼娘则满眼哀戚地看向娄鹤云道：二爷，你说句话，你真的要眼睁睁看着我去死吗？娄鹤云虽怨楚曼娘，可见他这恐惧到极点的样子，还是越不过自己的良心，跪在地上朝许氏重重磕了个头。母亲，是儿的错，都是儿的错，放了他吧，放了他吧，给他留一条活路。他把脑袋磕得砰砰作响，似乎只有这样才能缓解自己的心痛。听着那一声重过一声的磕头声，许氏只觉得头晕目眩，这一次实在没能撑住，嘴角一抽，流着口水晕死了过去。如风阁外的闹剧，慕云舒没有看到，也不想再看到。如今他已经可以开始新的生活了。不到半个时辰，邻居大婶和丫鬟们就已经帮他整理好了马车。慕云舒感谢了那几个婶子，并叫翠玉几人拿了几根老餐送与婶子们做谢礼。婶子们本不打算要，但慕云舒说以后还希望能走动来往。那几个婶子想到慕云舒家中是开药铺的，以后可以关照他的生意，便都收下了。几个邻居走后，功成身退的阿旺也溜了过来。慕云舒揉着他的小脑袋，夸道：阿旺真棒。阿旺立即臭屁地坐得笔直，黑黝黝的眼睛里满是自豪。
瞧把他神气的。翠玉笑着说了一句，又怕被人瞧见，就先一步将阿旺抱上了马车。慕云舒看着院子里那几个对他依依不舍的小丫鬟，还有垂头丧气的罗三，安慰道：别急，你们再等等，用不了多久我就会把你们接走的，相信我。这几个小丫头和罗三都是娄家的奴婢，生气不在慕云舒这里，所以他不能把他们一起带走。小丫头们哭得眼睛都肿了，却什么要求都没有跟慕云舒提，只挥手道：不，穆娘子，离开娄府一定要幸福，奴婢们会为您祈祷的。翠玉鼻子发酸，瞪着几个丫头凶道：都把眼泪给我憋回去，招谁呢？小姐都说会来接你们的，都给我回去乖乖等着。几个丫头都怕翠玉，被她骂得脖子一缩，乖乖退回了几步。罗三失笑，拿起马鞭对慕云舒笑道：主子，奴才送您一趟再回，您可要记得早点把奴才带走。这话让众人都笑了，分别的气氛也就没有那般伤感了。等慕云舒坐稳，罗三便挥动了马鞭，车子很快就驶出了西武街后巷，将依旧乱糟糟的街道越甩越远。等马车拐出了巷子，阿四也从围观群众里退了出来，回到了莫归身边。爷，奴才表现的怎么样？阿四就是人群里煽风点火的那个人，他对自己刚刚的表现颇为满意，只是感觉心中还是堵着口恶气。奴才真是开了眼，没见过这般不要脸的人家。那娄儿，哦不，应该叫穆娘子了，她可真太愚善了，竟忍了这家人这么多年。愚善？莫归喃喃了一句，这世道不就是想把女子都培养成这个样子吗？不过他倒不认为慕云舒愚善，今天这是看似巧合，又有哪一幕没有这女人的手笔？你不要被她的表象蒙骗了，她可没你想的那么单。阿四不解道：爷觉得这一切都是穆娘子设计的，她怎么可能让娄二爷带着楚氏私奔？莫归抬起墨色瞳仁看向远方，谋攻之法重在攻占心智，那女人从马球会开始就一直在扰乱楚氏和娄二爷的心智，她每向前走一步都是在推对方走到悬崖边，直到退无可退，狗急跳崖。马球会是他所看到的，也许这时间还会更早。他的目的可不是和离，而是让对方身败名裂，万劫不复。这女人可不是好招惹的，娄家的事估计还没完。给出了这么个结论，莫归翻身跃上了马背。阿四挑了挑眉，他家爷这话说的，也不知道是谁吩咐他帮忙起哄的，还特地找了西武街军巡铺管事的，提醒他们认真执勤。可爷说不招惹就不招惹吧，回头将阿旺那小东西接回来就是了。阿四拽着缰绳也翻身上了马，随着莫归一起离开了西武街。第141章，这些爷们儿怎么裸着身子啊？慕云舒的马车走得并不快，一是车厢里人很多，罗三不能催得太急，另外今日是中秋节，街上热闹得很，大家便一边坐车一边欣赏起车外的街景。宝珠看着慕云舒脸上一直挂着灿烂的笑，眼睛里映着五颜六色的光，心中也是甜滋滋的。他们家小姐真的是好久都没有露出过这样的笑容了，眼睛竟有些温热，宝珠忍不住流下了几滴眼泪。翠玉一路上已经忍了几次，看到宝珠掉眼泪，竟一下子破了防，缩在马车角落捂着脸哭了起来。慕云舒听到声音，眼底一片柔软，他知道两个丫头压抑得太久了，她们也是在为他重获新生而高兴。这时候修义一本正经地清了清喉咙，挺直腰板对宝珠和翠玉道：宝珠姐姐，翠玉姐姐，你们不必担心，我会努力读书，空了我就去给人打杂，绝对不会让你们饿着冷着。修培也拍着胸脯道：还有我们呢，我力气比他们大，可以干很多活了，我也能出去赚银子，我会编竹筐，这是我爹教我的手艺，我都记着呢。修明也是一脸的认真，只有修齐和千宁鼓着腮帮子对视了一眼，眼里都是失落。千宁小声嘀咕：我不知道我会什么，可我能少吃一点。修齐摇了摇头：怎么能让你们女孩子少吃，要少吃也是我们几个男子汉。看着几个孩子一副小大人的模样，慕云舒忍不住笑了起来。他挨个的捏了一下孩子们的小鼻子，又捏了捏两个丫头的脸蛋儿，以后只会有好日子，没有苦日子。你们啊，想想怎么享福才是。宝珠和翠玉虽然知道娄家愿意偿还小姐的嫁妆，可娄家那个样子，真说不定什么时候才能偿还出来。现在这年景宝信堂又不怎么赚钱，罗三又说小姐的银子都压在了东珠上，他们还是很担心以后的生活的。但他们觉得自己也能做点杂事贴补家用，便没再露出愁容来给小姐添堵。马车走远，也把娄家那些恼人的记忆暂时丢在了远处。瞧着油灯的队伍一批批从马车边走过，慕云舒想了想，让罗三将马车停在了马车铺，带着众人一起游起中秋的夜集。放下忙不完的琐事，慕云舒都不知原来京都的夜是这般美的。街上各种叫卖声不绝于耳，货郎们或拖车或挑着扁担在人群里穿梭，还有响着铃铛的驼队刚从税务署出来，骆驼上挂着各色稀奇的物件，叫孩子们移不开眼。聚宝斋、满庭坊、永乐楼这种行业龙头更是建了大小不一的灯楼，灯楼上悬以珠玉，微风将至，羌然成韵。
百姓们今日也换下了白布衣衫，将家中最鲜艳的衣裙穿在身上。天灾带来的颓气在这一日被冲散了不少，满目都是喜气。穆云舒远远瞧见茶雨轩甜水铺子的彩色幡子，对几人道：“咱们去那边喝点甜汤，吃些点心，然后再带你们去河边放河灯，可好？”孩子们眼睛都是亮的，一个劲儿点着头。他们是第一次看到这样热闹的中秋集市，自是觉着做什么都是新奇的。穆云舒便笑着带着众人往甜水铺子走。路过一家铁匠铺时，听见里面的汉子一边抡着锤头打铁，一边唱着极有节奏的歌，引来不少百姓驻足。宝珠也朝里面望了一眼，然后就满脸通红的捂住了脸。天啊，这些爷们儿怎么裸着身子啊？虽叫着，却还把指缝分开了一个缺口，将自己的眼睛露了出来。穆云舒被宝珠这样子逗笑了，也朝里头看去，笑道：“唱得挺好的，你若喜欢，咱们可以在这边开间铺子，天天听他们唱。”宝珠知道小姐在打趣他，红着脸道：“谁要看？呸！谁要听这些臭男人唱歌？还不如我们一根背书好听。”修义摸了摸鼻子，宝珠姐不爱看，您倒是把眼睛收回来啊！被这老成的小少年打趣，宝珠的脸更红了，跺了跺脚，扭过脸朝甜水铺子大步跑去。他们在桥上走，却没瞧见桥下有两个骑着马的熟人。小公爷，好巧呀，穆娘子他们竟也往茶雨轩去了。阿四惊喜道。莫归却是往铁匠铺子那边看了过去，里面那几个汉子或衣襟大氅，或直接光着上身，露出油亮且线条清晰的肌肤，确实十分惹眼。看见周围围了不少头戴围帽的小娘子偷看，莫归眉头微蹙，沉声道：“谁教他们这般招揽生意？”阿四看着爷那能夹死一只苍蝇的眉头，抽了抽嘴角。人家打铁的不都是这样？京都商行可没哪项要求说铁匠打铁时还得手难得。小公爷这脾气，有时候真的有点不讲理。阿四心里虽然在吐槽，嘴上却不敢这般说，只笑着对莫归道：“得嘞，爷，改日奴才跟商行的人说一声，让他们整顿一下风气。皇城卫的人管商行的事儿，多新鲜。”阿四以为莫归会让他少管闲事，不料爷什么都没说，竟催马走了。阿四真想给自己俩嘴巴，又给自己刨了个坑。从桥上走过去，就是京都最有名气的甜水铺子茶雨轩。今日的茶雨轩也装饰一新，门楼上挂了各色彩绸，上面还绘着楼里的招牌点心。楼前摆放了一个长桌，长桌后站着楼里的掌柜，周围围了不少看热闹的人，都站在木桌边抓耳挠腮的，不知道在思考着什么。穆云舒带着几人走过去，才知道今日的茶雨轩做了个有趣的活动，只要能完成店家出的题目，今日账单全免，且还可以在茶雨轩为数不多的雅间中欣赏京都夜景。茶雨轩2楼的一间雅间内，几个衣着不俗的男子一边吃着茶，一边瞧着楼下的热闹，十分有兴致的样子。其中一蓝衫男子摸着下巴道：“额兄，你说下一个上楼的会是谁？”其他几个凑去道：“不如咱们开的局，我瞧那边那个高个子的，看上去像个书生，8成是他了。我押50两。”第142章真是长得丑，想得美。另一人则道：“呆头呆脑，不像有这本事的。要知道咱们鄂兄还用了1炷香时间才破铁，我看是那边那位老先生，我押他50两。”5、6个贵公子，你一言我一语的，都各自选好了人，最后只剩下鄂君言没有动。鄂君言并不是没有听到友人们的话，不过他的注意力被刚走过来的几个女子和孩子吸引了过去。瞧见那青衫女子轻轻掀开帷帽一角，朝木桌上看来，鄂君言的眼底闪过了一丝笑意。他将腰间荷包扯下，丢到了那几个友人面前，对几人道：“我选那青衫娘子。”众人顺着他的目光朝下看去，很快就瞧见了鄂君言所说的那青衫姑娘，皆不由扬起眉头，满脸质疑地道：“鄂13，你可选好了？”“是啊，君言，买定离手，可就不许改了。要不你换一个吧，一个年轻小娘子，怎么可能破了这么难的题？我到现在也未想到破题之法。”几个友人劝着鄂君言换个人，谁都不看好那小娘子，可鄂君言却只是淡淡笑了笑，对众人道：“你们且看着吧。”众人都十分的不服气，也因此脖子伸得更长了。楼下的情况也差不多，有个围在最前头的书生一直挠着下巴，试了几次都没想到解题的办法。看到有孩子挤了过来，他就十分不悦地推了修齐一把，冷声道：“小孩子凑什么热闹，上一边去，别扰了我思考。”修齐被推得一个趔趄，差点没摔倒。翠玉和宝珠立即上前扶住了他。翠玉脾气不好，见有人欺负修齐，他立即来了火气：“你自己想不出题，怎么把气撒到孩子身上？”那书生瞪了翠玉一眼，反驳道：“是这孩子毛手毛脚，这里本就不是孩子和女子来的地方，你们凑什么热闹？”店家听了这话，立即纠正道：“这位公子可能会错了意，不拘什么人，只要能答出这题，今日便是茶雨轩的贵客，不管是官人、娘子或是老人、孩子，皆可作答。”那书生见店家驳了他的面子，脸色涨红，冷哼道：“你叫他们答，他们能答得出来吗？闹哄哄的，只会扰乱别人的思绪。”
其他围观的人虽然不喜欢这书生的态度，但也觉得女人孩子过来纯属凑热闹，便有人低声劝道：“小娘子，带着孩子们去别处逛逛吧，这题你们答不出来的，人这么多，别挤着孩子们。”“是啊，想吃甜汤，明日再来吧，前面还有许多好玩的，就别在这耽搁功夫了。”众人都在劝慕云舒离开，慕云舒却是没有走，他只看着身边的几个孩子，轻声问道：“你们可想在这里吃甜汤？”孩子们对视了一眼，轻轻点了点头。修义看了一眼木桌上贴着的题目，低声对慕云舒道：“先生，我想试一试这题。”他并没有刻意压低自己的声音，周围人都听得清楚，好几个都皱着眉头朝修义看了过来，想要瞧清楚这大言不惭的小后生。这时，人群里有个丫头对着身边戴着围帽的女子低声道：“郡主，您看，好像是马球会坐在莫老夫人身边的那几个孩子。”被唤作郡主的女子掀开围帽的轻纱，仔细看了过去，脸色一下子就沉了下来。还真是他们，真是阴魂不散，哪儿都能碰到他。莫不是他也打听到莫老夫人喜欢这家的甜汤，又想拿着甜汤去给老夫人献殷勤？想到这儿，于月溪的脸色更难看了，扬声道：“这位娘子，这里可不是你卖弄几下风情就能让人行方便的地方，快些让开，别在这自讨没趣了。”前头那书生听到有人帮腔，立即笑道：“没错，你们想看热闹，先退一边去，等本公子解出这题。小娘子若想与我一起吃茶赏月，我倒也不介意，带你一个就是。”翠玉气得朝那人啐了一口，真是长得丑，想得美，呸！听到翠玉的怒骂，周围众人都哄笑起来，让那书生极没面子。书生瞪了翠玉一眼，呵，本事不大，脾气不小。你们来，今儿我倒要看看你们是怎么破的题。慕云舒根本没有去理会那个嘴贱的书生，只站在修义身后，粗略地看了一下题目。题目的内容很简单，就是把一根连在一起的丝线变成一个相对标准的圆形，可以使用简单的工具，但不可以直接把丝线套在圆形的物体上。了解了题目后，慕云舒就看向修义问道：“你可想到办法了？”修义皱了一下眉头，有些担忧地道：“有一个办法，没有试过，也不知是否能够成功。”慕云舒揉了揉他的头，鼓励道：“没关系，尝试了就有机会，不要去管别人说什么。”其他几个孩子也朝修义点着头：“修义哥，你去吧，有我们在，看谁敢笑话你。”就连慕云舒怀里的阿旺都朝着修义叫了2声，以作鼓励。这画面倒是让很多人动容，有人低声道：“这小子倒是比我有勇气，他那姐姐也很好啊，顶着这么多人的非议支持他，我要是有这样支持我的家人，做什么事能不成？”站在人群最后侧的莫归听了这话，紧紧抿了抿唇。有人无条件在背后支持是什么感觉？他真的很想知道。自小他无论做什么选择，父亲都是反对的。后来季氏嫁入镇国公府，表面对他百依百顺，却暗戳戳在逼他按照他的心意做事。可笑他还将季氏当做过他的母亲，渴求过他的母爱，而他不过是他讨好父亲、巩固身份的工具罢了。他有些想不通，慕云舒这样工于心计的人，为何要对这几个小乞儿这般好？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莫归怔怔出神之时，修义已经走到木桌前，接过了店家递过来的丝线。丝线没比发丝粗多少，软塌塌的，想要摆出一个圆形十分困难。店家问修义：“小公子可需要工具？”修义摇了摇头，将丝线平放在桌子上摆弄起来。众人见他与其他人一样，都试图用手将丝线摆成圆形，不由摇了摇头。第143章木娘子好手段。因为慕云舒的鼓励，修义并没有受到周围人的干扰，只认真地做着手中的事。摆好丝线后，他朝着丝线中间的位置轻轻吹了口气，只一瞬间，那丝线的形状发生了些许改变，果然变得更圆了一些。众人惊叹：“竟这么简单，确实是圆形，这孩子没有用到任何工具就成功了。”那书生看着这8岁左右的男孩，竟瞬间破了他苦思半晌都没能破开的题，只觉得骚得慌，强词夺理道：“这哪里圆了？丝线周围分明还有凹凸的地方。”修义却没理这人，只看向一旁跃跃欲试的千宁道：“小妹，可还记得那日下雨的事？”千宁突然想起下雨那日，先生带着他们在廊下看雨景，叫他们去观察下雨前与平时会有什么不同，还带着他们看雨点落在地面上的样子。他记得雨点砸下来，地上就有大小不一的水印，都是圆形的。千宁眼睛一亮，瞬间有了主意，向店家借了一把茶壶，然后对着丝线中心的空白处倒出清水。丝线受力被水冲开，变成了一个圆形。不过可惜的是，等千宁停止浇水后，丝线便随着水流扭曲了形状。虽然失败了，但众人还是很惊讶。这小女孩不过5、6岁的样子，能想到这个办法已经很不错了。阿四也感叹道：“木娘子竟会教孩子这些东西，真是有趣。”莫归没有说话，但心中还是升起了一丝好奇，不知道慕云舒有没有想到更好的破解办法。千宁失败后有点垂头丧气的，慕云舒知道这种时候最不能让小孩子气馁，安慰道：“你想法是对的，水可以让丝线均匀受力，
可惜水流不可控，咱们得想一个可控的办法。沉吟了片刻，他对掌柜的道：“可否请你帮我拿些皂角和一个木框？”听慕云舒提这个要求，众人都怔住了。皂角？要这东西做什么？于月溪身边的丫鬟更是低声嘲讽道：“真是哗众取宠。”周围百姓却是朝丫头皱了下眉，人家小娘子尝试破题，怎么就哗众取宠了？不喜欢看就别看，在这儿唠唠叨叨个什么？于月溪今日出门并没有摆郡主的排场，所以众人看不出他的身份，说话时也没太客气。于月溪虽然不高兴，可今日他本就是偷溜出来的，也不好暴露身份，嘴角露出几分讥诮。他喜欢丢人现眼，让他丢去就是。说话间，掌柜的已经将慕云舒所要的东西都寻了过来。慕云舒挽起袖子，很快弄了一盆皂角水，然后将木框放在皂角水中，缓缓拿出，木框上就有了透明的皂膜。之后又将丝线非常小心地放在了皂模上，这才抬起头看向千宁道：“千宁，你试着把中间的皂膜戳破试试。”千宁眨着亮闪闪的眼睛，小心翼翼伸出一根手指戳在了丝线中间的皂膜上，皂膜破碎，丝线迅速被外侧皂膜拉扯，瞬间形成了一个非常完美的圆形。啊！围观众人同时发出了一声惊叹，好像慕云舒刚刚给他们变了一个新奇的戏法。随后大家都不由喝起彩来，赞叹慕云舒的解法是最完美的一个。店家朝着慕云舒做了个请的手势，笑着道：“几位贵客楼上请，今日无论点什么都是免单的。”孩子们兴奋地欢呼起来，就连阿旺也跟着嗷嗷叫了2声，只是声音叫了一。他突然歪了歪头，然后立即将头埋进了慕云舒怀中。慕云舒还没反应过来怎么回事，就有一只大手伸了过来，将他怀里的阿旺给提走了。嗷呜！阿旺4只小爪子无力地挣扎了2下，最后妥协地将耳朵耷拉了下来。小公爷！慕云舒瞧见那高大身影笼罩了过来，忙退后一步，朝莫归行了一礼。宝珠、翠玉和几个孩子自然也跟着向莫归请了安。男人发如墨珠，眸若点漆，光影浮动，那朦胧灯色洒在他身上，驱走了他平素里的几分寒气。穆娘子好手段，本是要赞美他，可话说出口竟硬生生变了味儿，想要改口却又不想那么刻意，竟把自己窘得耳根发红。好在夜色可以为他掩饰1、2，才不会叫他过于尴尬。慕云舒听到莫归唤自己穆娘子时，就是一怔，随后就瞧见了他身后的阿四。阿四见慕云舒朝他看来，还笑嘻嘻朝慕云舒点了下头。慕云舒瞬间就想起了人群里为他鸣不平的那个人，不由弯唇笑了起来。他这笑容比街市上任何一盏灯都明亮，照得人心里亮堂堂。多谢，不必谢我。两人几乎同时说出这话，不由对视了一眼。慕云舒没有矫情地避开莫归的眼神，微微着仰头，露出精巧的下巴。那这恩情，民女便记下了。他倒是没有承诺会报答，这世上的事总是难测的。不过若有机会，他定会尽力助他。也不单为了还恩，有莫家1日，大凤便多一分安稳，他们这些百姓的日子才会更加好过。莫归将目光落在了慕云舒的下巴上，不由皱了一下眉。这下巴明明尖巧，为何又让人觉得软软糯糯的，让人想捏上一下？知许哥哥！莫归愣神的功夫，人群里响起了一声甜美的呼唤。他将视线移开，眼中的光瞬间恢复了冷色。慕云舒听到这声音，便知来者是谁。他早已经瞧出这郡主对小公爷的心意，不想与他起冲突，只能遗憾地看了阿旺几眼，朝两人行礼告了辞。几个孩子也诺诺道了声再会，跟着慕云舒上了楼去。店中小二忙过来招呼，引着几人到了2楼的月桂阁。楼下，莫归的眉头皱得更深了些，阿旺也是一脸凶相地瞪向于月溪。阿四在后头叹了口气，这西河郡主真是一点眼色都没有，他家爷适才一定是想蹭慕娘子的面子，吃一次免费的甜汤。老话都说了，白来的东西是最好吃的。可这郡主非拦了他家爷的去路，这回也没办法上楼了。西河郡主却好像看不出一人一狗的抵触，掀起帷帽，红着脸看着莫归道：“知许哥哥，我今日特地偷溜出来，正打算买了甜汤去国公府看老夫人呢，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你，咱们真是有缘呢。一会儿月溪跟知许哥哥一道走吧。”莫归往铺子里看了一眼，但道：“不顺路。”丢了这句话，他便抱着阿旺迈步走入了人群。第144章命悬一线。知许哥哥！于月溪在后头唤了一声，并未见莫归回头，心里又急又气。丫鬟江心在一边低声劝慰道：“郡主，小公爷定是顾虑您的名声，才不好与您同路的。”听了这话，于月溪脸色才好看了一点，努嘴气道：“恐怕又是要去查案，中秋都不歇着。黄伯伯是想累死知许哥哥吗？”郡主，小声这些！江心急忙制止了于月溪，官家可是容他们随意知会的。于月溪却浑不在意，怕什么？黄伯伯最疼的就是我，他还说会为我指婚呢。等过阵子郑国公回京，母亲估计就会商议他与知许哥哥的亲事了。他真希望郑国公能早些回来，等他们成了亲，知许哥哥就再不会对他说不顺路这3个字了。
茶语轩里，贵公子们垂头丧气的将银子塞到了鄂君言手上，军士满脸感慨地道：“没想到真的被你鄂13料中了，你小子未成亲，看姑娘的眼光倒是挺准的。”鄂君言淡淡笑了笑，并未理会众人，而是缓步走到了亭台上。这里能看到京都的江景，看着那些少男少女在河边放河灯，鄂君言的嘴角不由微微弯了起来。有风吹过，吹来一阵熟悉的兰香，让鄂君言不由侧头望去。隔壁雅间的亭台上也站着一人，那人的目光比月光更快一步地照进了他的眼底。慕云舒见到鄂君言也惊讶了一瞬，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相识之人。他灿然一笑：“中秋安康，小豆子。”被慕云舒这般叫，鄂君言失笑道：“人家旧时不是唤鄂郎，就是鄂哥哥，你这称呼实在不好听。”鄂郎？慕云舒一脸你可是认真的表情，瞬间将鄂君言打败了。那也要称呼我一声兄长，我已经不是小豆子了。他明明笑着，眼睛也依旧澄澈透亮，可慕云舒却觉着他的笑容不同了，确实与他从前认识的那个小豆子不一样了。这些日子，他多少也听说过一些关于鄂君言的事情，听闻他进了京后，竟因袭了一份闲职，与前世走了不同的路子，这实在叫慕云舒有些不解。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他没有理由去干涉。只不过，他还是很想知道，当年他为何不辞而别，心中这般想，便这般问了出来。鄂君言听到询问，嘴角的笑僵了一瞬，似乎在犹豫要不要说出答案。半晌后，他开了口，可远处却炸响了一簇烟花，将他的声音全部吞没了。这缕烟火将他眼底的某种情绪一下子吹散，似乎又将他拉回到了现实。他脸上的笑容更甚，却让人窥探不到他真实的情绪。转过头看向漫天星火，鄂君言笑着道：“以后可有什么想法？”他岔开了话题，看来是不想给慕云舒这个答案了。慕云舒垂了垂眸，觉得这样也好，他们没必要再纠结过去，去拥抱余生便好。我想让宝信堂成为京都药行之首。慕云舒声音轻缓，却透着坚定。商行里的每一行都有行首，想成为行首，绝非易事。慕云舒以女子的身份得到京都12行的令牌，已经很是不易了，没想到她竟还有这般野心。不过，这才是他认识的昭昭啊。鄂君言举了举手中酒杯，露出洁白牙齿：“那就祝慕行首余生顺遂，得偿所愿。”他话音刚落，雅间的方向就传来了2声呼唤：“君言，你在跟谁说话？快来约我们吃酒，不然等会儿又被你父亲叫回去了。哦，对了，你们可知娄老三刚刚为何被叫走？听说他二哥居然与他长嫂有染，适才要私奔，被人给堵了个正着。天，这种事居然被人逮个正着！若是我就一泼尿把自己淹死得了。”男子们在一起说话，荤素不忌。慕云舒听了几句，便从亭台上退回了雅间。孩子们已经吃好，都满眼期待地看着慕云舒。慕云舒笑着对他们道：“走吧，我们去放河灯。”河边围了不少人，慕云舒从货郎手上买了8盏莲花灯，每人分了1盏，叫孩子们在上面写了心愿。几个孩子趴在地上，撅着小屁股，认真地写下自己的愿望，放进了河灯里。宝珠看孩子们舞的严实，不由打趣道：“写了什么？这般神秘，还不叫我们看？”修义红着脸将莲花灯推进河中，有些害羞地道：“这个不能说，若说了，他想与先生永远成为一家人的愿望，怕是就不灵了。”宝珠和翠玉猜测这小少年写的是功成名就或是衣食无忧之类的话，也就没有再追问了。又陪着孩子们在市集上看了蝶案戏、盘古舞，这才顺着热闹的街道往车马铺的方向返回。路上，他们还遇到了一群表演傩戏的人，个个戴着神秘的面具，在街上跳着有趣的舞蹈。瞧见这些人，慕云舒的眉头蹙了一下，似乎有什么东西在脑海里一闪而过，应该是与这些傩戏表演者有关。可他前世并没什么机会游业绩，实在想不起那莫名的心悸到底因为什么。瞧见那傩戏队伍朝他们越走越近，慕云舒只觉得那种不适的感觉越来越清晰。咱们快走，快离开这儿！慕云舒拉着千宁快步朝前走去，可后头那些表演傩戏的汉子竟忽然抽出了腰间的佩剑，朝人群挥砍起来。不止他一人，其余戴着面具的表演者也纷纷拿出了武器，朝人群刺去。夜色里，那些长刀透着森然寒气，吓得百姓们惊呼逃窜。慕云舒这才想起，前世是有一群表演傩戏的人在夜集上砍伤了许多百姓，但这事并非发生在中秋，为何事情节点会发生变化？没时间让他多想，一个戴着木质面具的大汉已然提刀追上了他们。眼见那长刀朝修义落下，慕云舒不知哪里生出的力气，直接将修义推了出去。尖刀只划伤了慕云舒的衣袖，并未伤到孩子。那大汉眼神闪着凶光，很快又朝慕云舒和千宁砍了过来。此时的他们已经避无可避，小千宁更是被吓得手足无措。慕云舒下意识扑向千宁，用自己的身体护住了他。第145章木娘子跑得还真快。预想的疼痛并没有袭来，慕云舒睁开眼睛，便瞧见身前站着一个高大的玄衣男子。男人骨节分明的大手死死抓住了凶徒的手腕，
侧过脸沉声喝道：“阿四，护他们离开！”声音一落，他便一脚踹在了大汉的心窝上，大汉身子都腾起半寸，重重摔在了地上。但危险并未解除，很快就有其他人扑了上来。莫归皱起剑眉，对着慕云舒沉声道：“还不快逃！”慕云舒早就想离开了，只是刚刚受了惊，腿有些使不上力气，这会缓了过来，毫不犹豫地抱起千宁，朝人群外跑去。见那女人头也不回地跑掉了，甚至没有一句叮嘱，莫归又觉着有一口气堵在了心口。叫他跑，他就这么跑了，怎如此没有良心？可说他没良心，他脑海里又浮现出那女人奋不顾身去救小千宁的画面，嘴唇便抿成了一线。冒着生命危险去救一个毫不相干的孩子，他到底怎么想的？爷，小心身后！阿四喊了一句，忙提刀将后面冲过来的凶徒砍杀。再回头想去保护慕云舒，竟发现他们已经消失在慌乱的人群中了。阿四嘴角抽了抽，穆娘子跑得还真快。其实这也不能怪慕云舒，她自知没有武功，留下也是累赘，自然争分夺秒地带着孩子们逃走。一路从桥东跑到桥西，竟是一口气都没喘。罗三早在车马行前头等着，看见许多人慌乱地冲过来，就觉得事情不对，急忙朝街市方向迎了过去。翠玉看到罗三才松了口气，脚上一软，险些跪到地上。好在罗三眼疾手快，伸手将翠玉给扶稳了。抱住翠玉后，罗三又觉不妥，红着耳根松开了手，关切询问道：“怎么了？这是发生什么事了？”桥东那边冲出好多疯子，见人就砍，我们差点被他们伤到。几人都是惊魂未定，腿都还有些抖。罗三没想到他们会遇到这种事，早知道他就不留下看车，护在主子身边了。让几人在一个安全的地方坐了一下，罗三立即将马车从车马铺里赶了出来，扶着众人上了马车。主子，咱们可是回木匣庄？慕云舒觉得这2日城里可能不太平，点头道：“先回木匣庄。”等车轮开始滚动，众人的心跳才开始渐渐恢复了正常。千宁一下子扑进了慕云舒的怀中，含着眼泪糯糯地道：“先生，千宁好怕再也见不到你了。”千宁头上2个小揪揪都松散开了，其中一个红头绳还跑丢了去，小模样既狼狈又可爱。这样一个软唧唧的小娃娃扑进慕云舒怀中，把他的心都萌化了。摸摸头，吓不着，摸摸耳，吓一会儿。慕云舒温声念着，一边念还一边揉了揉千宁的脑袋和小耳垂。其他几双圆丢丢的小眼睛也都渴望地看着慕云舒，似也想得到安慰。慕云舒当然不会厚此薄彼，挨个哄了一遍，才叫孩子们安定了下来。唯有修义，他一直抿着唇不说话，好像有心事的样子。一哥儿，你怎么了？慕云舒怕这孩子惊得回不过神，忙唤了他一声。修义闻言抬起了头，眼睛竟是通红一片。别人没有注意到先生救千宁那一刻有多凶险，可他却看得一清二楚。他怪自己太弱小，只是先生的累赘，危急时候根本保护不了他和弟弟妹妹们。修义喉咙发苦，垂头道：“我没事的。”慕云舒知道这小少年心思重，屈指在他头顶给了一个小小暴力，回去后一定要锻炼体魄，以后咱们家里可就全靠你们几个小男子汉撑着了。听到慕云舒提家这个字，修义心中流入一股暖流，咬唇重重点了下头。马车出城时被兵卫拦了下来，慕云舒这才知道，因为刚刚的事情，京城已经戒严了。正犹豫着要不要去宝信堂的铺子里住一晚，一个兵卫急忙跑过来问了一句：“车上坐的可是穆娘子？”慕云舒有些意外，但并没有向兵卫隐瞒自己的身份，应道：“正是。”那兵卫闻言与身边守城士兵低语了几句，守城士兵点了下头，立即让手下放了行。就这样，慕云舒等人顺利回到了木匣庄。想着这2日城里城外定然不太安稳，慕云舒吩咐众人小心一些，回头定制些铁器放在庄子上防身。等安慰受惊的小千宁睡下，已经是深夜了。宝珠翠玉帮慕云舒烧了水，慕云舒这才将疲惫的自己浸在热水中，看着窗外那圆圆的月亮，慕云舒有些出神。原来离开那个困住自己一世的牢笼也没有那么难，其实困住他的并非楼府那栋宅子，还有从未抬头看向远方的自己。虽然楼家的事情颇为顺利，但今日夜集发生的事还是让他很在意。大概因为他的一些举动，让许多事悄无声息地发生了改变。看来他不可以再随意给别人做出提示，会被人怀疑，也未必可以帮得上忙。想到这些，他就不免想起了小公爷，今夜还要多亏了他出手相救，如此他又欠了他一个人情。那会儿没有见到阿旺，小家伙应该是去搬救兵了。小公爷功夫那么好，定会平安无事的吧？胡思乱想时，院子里竟响起了狗狗的叫声，这声音慕云舒熟悉，是阿旺。小家伙怎么跑到这里来了？正不解时，那小家伙竟从门缝窜了进来，直接冲到木桶边才停下。翠玉惊得一路跟着跑进来，就瞧见阿旺坐在木桶边，跟小姐大眼瞪小眼。阿旺意识到慕云舒在做什么，立即趴在地上，用2只爪子一左一右地挡住了眼睛。他这动作让慕云舒和翠玉又无奈又想笑。翠玉蹲下身子拍了一下阿旺的脑袋，
知道非礼勿视，还冒冒失失闯进来，下回再这样就扭你耳朵。嗷呜！阿旺还真的应了一句，将小爪爪又往内挪开了一分。翠玉简直要被这小家伙逗死了，正要附身去抱他，院子里就响起了一阵叩门声。宝珠跑去开门，发现是庄头和小公爷身边的那个护卫。见那护卫一脸急色，宝珠问道：“护卫大哥可是有事？”第146章一点忌讳都没有。阿四挠挠头，抱歉，这么晚了过来打扰。我家也受了伤，可我们那边没有疗伤的药，我又笨手笨脚的不会包扎，所以想请穆娘子过去给我家爷瞧一瞧。他这话说的有些心虚，他们是从城里出来的，城里什么大夫没有啊？可没办法呀，他家爷飞到了庄子上才说伤得不轻，他只能硬着头皮过来请穆娘子了。他记着爷从冀州回来就是穆娘子救治的，他应该比普通郎中强些吧？宝珠有些迟疑，这么晚了，感觉有些不大好，但救人要紧，还是跑进来与穆云舒说了阿四的来意。穆云舒也觉得什么事都不及救人重要，让宝珠招呼阿四在外头等一等。他穿了衣裳，绞干头发，便匆匆走了出来。翠玉已经将药箱找了出来，孩子们难免会磕磕碰碰，所以存了不少止血疗伤的药在身边。见了面，穆云舒也没有多问，带着2个丫头跟着阿四去了一旁的南溪庄。进门后，穆云舒便看见莫归坐在床榻上，右手无力地垂着，地上还有一些血迹，看来是手臂受了刀伤。他提裙走过去，蹙眉道：“有几处伤口？伤的可重？若是非常严重，应该去寻医术更高超的大夫过来。他这些皮毛不足以救人。”莫归沉吟了片刻，只从发白的唇瓣吐出了2个字：“还好。”穆云舒有些无奈，都说小公爷性子淡漠，不好沟通，看来是真的。既然问不出来，那就只能他亲自查看了。莫归穿着玄色的衣裳，实在不好辨认血迹，穆云舒只能凑近了几分，仔细观察起莫归的伤口。他手臂上的伤大概有1寸长，但因穿着衣裳不好判断深度，穆云舒便叫来宝珠，让他寻把剪子，打算将莫归的衣袖剪开。莫归闻言却道了声：“不必了。”声音一落，他就解开了衣带，瞬间将精壮的半个身子裸露了出来。宝珠见状，羞得倒吸了口凉气，立即转过身退到了门口。穆云舒虽然沉稳，也被莫归这举动惊了一下。这男人是真把他当大夫看待了，竟一点忌讳都没有。小公爷心无杂念，他也只能让自己沉下心，静下气来。若露出羞窘之色，反倒会叫人给误会了。如此，穆云舒立即起身净了手，为莫归上起药来。莫归手臂上的伤口不算太深，可这种伤最怕感染，他上药时便十分的仔细。莫归垂头，正好可以看见女子光洁的额头和纤长的睫毛。这女人头发还是湿漉漉的，只用一根发簪随意盘在头顶，许多碎发都没来得及收拢，自然的垂在脸颊边，竟给她添了几分慵懒的美。还有她身上淡淡的兰香，清幽还透着一点点的甜味，就如她这人一样。莫名的，莫归觉着自己的呼吸乱了一拍，之后竟很难再调整回来。他拖成这个样子，对方竟还如此淡定，可他的心却乱了。难不成他还不如铁匠铺里的那些个铁匠？得出这个结论，莫归脸色就又难看了几分。穆云舒上好药后，便发现对方那健硕的胸膛隐隐泛着不自然的红色，眉头也皱成了一个疙瘩，有些担忧地道：“小公爷，你可是还有哪里不舒服？你别瞒着，若是有一定要告诉我，不能因为不方便而隐瞒。”说着，他伸手探了一下莫归的额头，发现他竟出了一头的薄汗。叫他这样乱摸，莫归的心才会更加不舒服，急忙握住了穆云舒的手腕，让他停了下，滚动了一下干涩的喉咙，说道：“我没事，只伤了这一处，不要紧。”见穆云舒秀眉微蹙，显然不太相信他的话，还颇为严肃地扫了一下他的腰腹处，莫归身子越发僵了，避开了穆云舒的眼神。他忙哑着声音转移了话题：“为何要救那些孩子？”穆云舒没想到莫归会突然问起这件事，回想起护住千宁的那一刻，他轻轻摇了摇头：“我没考虑过为何，那一瞬间不容我考虑那么多。若有时间考虑，他也许会去衡量，可那一刻就是下意识的那样做了，且庆幸自己护住了那几个孩子。”莫归放在膝盖上的大手收紧了一分，实没料到穆云舒会这般回答。这女人做的每一件事都有她的目的，可对那几个孩子竟全然没有所求吗？那他当初救他时是为了后面的计划铺路，还是也如那些孩子一样没有考虑那么多？莫归觉着自己疯了，竟纠结这些无聊的事，即便穆云舒在利用他，也真的帮了他。混同江的事，我希望你解释一下。心稍稍安稳下来，莫归问出了一直想问的事情。这件事实在太蹊跷了，前些日子他查出父亲会被调去混同江并不是偶然，是背后有人在推波助澜，这就代表朝中有人与北丹人勾结，甚至与贵王余孽有联系。这事实在非同小可，莫家军要是落入圈套，必定会有不小的伤亡。别说什么占卜，你若真能未卜先知，今日就不会出事。穆云舒知道莫归迟早会问起这件事，他一边帮莫归包扎伤口，一边平静道：“
小公爷可听过梦事？梦事？莫归疑惑低问。慕云舒轻轻颔首，我偶尔做噩梦，梦里那些不好的事情会变成现实，比如国公爷的事情，比如明月桥的事。慕云舒说话时并没有避开莫归的眼神，且他眼神太过清澈透亮，完全不似作假。莫归的心莫名揪了一下，沉声问：你经常会做噩梦？慕云舒垂下了眸子，嘴角漫出一丝苦笑。他也不算在诓骗小公爷，潜意识的种种不就是一场长达数年的噩梦吗？也不是经常，最近便好一些了。我这些梦虽是支离破碎的，没办法完全避祸，却也能帮小公爷提供些线索，所以民女之前才斗胆跟小公爷提了合作之事。合作？莫归眸色暗了暗，你想怎么合作？慕云舒正色道：民女若再次梦到十分要紧的事情，会第一时间告知小公爷。民女求的只是能在京都安稳经营宝信堂。莫归怎能不知这女人是想把他当门神？他冷笑道：穆娘子的确聪明，用一个未可知换我费心相护。第147章送到乡下，迈进窑子。我不会打着小公爷的旗号招惹是非。小公爷若不愿，这事作罢就是，不必这般挤兑。慕云舒也是有性子的，从前他就是太逆来顺受了，才会被娄家人那般瞧不起。他不想让莫归觉得他要借势攀附依附于他。民女医术平平，为安全起见，明日小公爷还是再寻个大夫过来吧。帮莫归包扎好了伤口，慕云舒站起身施礼道：今日还是要多谢小公爷相救，民女也没什么好报答的，以后小公爷去宝信堂抓药，宝信堂只收半价作为酬谢。莫归嘴角抽了抽，这女人什么账都算得这般明白，还真是个经商的好苗子。对于你这谢礼，我更愿无病无灾。看女人转身要走，莫归无奈叹了口气，忧思过重才会做噩梦，我不要你的梦事，你帮过我和祖母，若有难处寻我来便是。这话不由让慕云舒暖了眸色，小公爷虽然总是阴晴不定的，心肠倒还不坏。多谢。女人嘴角轻轻上扬，如冰封的梅枝被暖阳化开，露出一世独立的鲜艳寒梅，妖而不野，艳而不俗。莫归放在膝盖上的手掌又紧了紧，这女人换脸换得可真快，明显是在给他下套，自己怎么就那么上杆子呢？皱着眉撸了撸阿旺的头，他是不是属狐狸的？哦！阿旺被莫归撸烦了，撅起小屁股用力抖了抖，然后屁颠屁颠的跟着慕云舒溜走了。娄家的火烧了一夜，虽没连累到邻居，却把府里其他2个院子给烧毁了。等火熄灭后，娄家众人才疲惫又麻木的坐回了正厅里，商量之后的事情该怎么办。晕倒的许氏也在清晨时醒了过来，脑子还是清醒的，身子却怎么都不能动。他着急的看着身边吴妈妈道：去让族亲们想办法把楚氏那件人给我送走，送到乡下，迈进窑子，总之不能再把他留在娄家。儿子不让他杀了楚氏，他只能退一步，但这祸害是半刻留不得，所以他睁开眼睛，第一件事就是让吴妈妈将人处理了。娄家众人都在外室，闻言纷纷朝娄鹤云看了过来。楚曼娘已经慌得六神无主，她跪行到娄鹤云身边哭求道：二爷不要送走我与杀了我有什么分别？你救救我，这是不是我一个人的错啊？娄鹤云此刻脑子还是木的，他并没有接受昨晚发生的一切，看着楚曼娘时神情空洞且呆滞。楚曼娘见他不作声，更加急了：鹤云，我也是受害者，我到底做错了什么要受到这种惩罚？而且昨日的事情你不觉得蹊跷吗？你已经将西角门的人都提前支走了，平时从没有人走那个胡同，昨日怎么会突然跑过来那么多人？你要说什么？娄鹤云听楚曼娘在那里控诉，意识终于被他拉回来了一些。是慕云舒，这一切都是慕云舒设计的。鹤云，他故意逼我们走到这一步，故意让娄家身败名裂。你们要恨的人不是我，是慕云舒。半个晚上的时间，终于让楚曼娘想通了一些事。从许氏昨夜的反应来看，他根本就不清楚他和娄鹤云之间的关系，所以许氏不可能会杀他灭口。这一切只有可能是慕云舒在推波助澜。他先是用玉容之方子的事情毁了他的名声，又故意诱导他，让他害怕恐慌，请了个戏班子来提示他，让他在无计可施的情况下，只能选择假死脱身这个办法。听到楚曼娘提起慕云舒，娄鹤云整张脸都冷了下来。你在说什么痴话？云舒若知道心儿的事，这么久怎么可能会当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是真的。楚曼娘见娄鹤云不相信，忙说出自己的猜测。二爷难道没有发现自你回府后，弟妹对你的态度就不一样了吗？他之所以会忍到昨日，就是在等一个最好的时机。如果他早早的与你我对峙，母亲怎么可能让这事宣扬出去？会说他得了疯病，或是染了重疾，然后把他囚禁起来，说什么都不可能让他毁了你的名声的。直到现在他才想通，当初慕云舒为何有机会解释方子的事情，可却不开口，他就是要看着他们自己走向绝路啊！那个女人真是好狠的心。这个时候娄家一个族亲听不下去了，他站起身抖了一下衣袖：慕氏再有本事，能叫你这贱妇怀上鹤云的孩子？就算你当初并非自愿，怀上那孩子后
为何还要留下来？你分明就是想用这孩子拿捏住贺云。乱了，实在乱了，娄家毁了，毁了呀！说完这话，这人不愿再留，叹着气出了门去。娄家其他人也都愁眉紧锁，真不敢想这件事会给娄氏一族带来什么样的后果。娄三叔对娄贺云道：“人一定要送走，你那私生女也留不得，明日我就寻人给他们送到乡下去，这已经是对他们最大的仁慈了。”楚曼娘急道：“不要，我不要去乡下，还有希儿是娄家的骨肉，他怎么能去乡下过苦日子？”娄希儿傻愣愣地站在楚曼娘身旁，实在想不通为何他认下了爹爹，还要被送到乡下去。想到那些在地里干活的泥腿子，他一下子扑进了娄贺云怀里，痛哭道：“爹爹，别送我离开，我不赶那个坏女人走还不行吗？希儿，不要跟爹爹分开。”看着娄希儿那满是泪痕的脸，娄贺云心中刺痛，无力地垂下了头。他声音干涩地道：“希儿乖，爹爹会叫人照顾好你。”可娄希儿哪里会同意？他可是时刻都记得娘亲叮嘱过，他们的未来在爹爹这里，说什么都不能让人抢走他的爹爹。我不要走，凭什么送走我？我哪也不去。娄希儿哭闹的时候，正厅外传来一阵急切的脚步声，众人抬头去看，就见一群官兵走了进来。为首的官差面露鄙夷地朝众人看了一眼，然后朗声道：“哪个是娄贺云？”娄贺云忐忑地站起身，朝官差做了一个揖：“是在下。”第148章，说不定他还惦记着你什么呢？你纵火行凶，人证物证俱在，跟我们走一趟吧。官差朝后头的下属使了一个眼色，下属们立即走上来，将娄贺云压住。娄家其他人忙上前解释道：“官爷，弄错了吧？那火并非二郎放的，而且烧的是娄家自己的房子啊。”“对啊，他也没有行凶，官爷们明察呀。”官差冷哼了一声：“没有行凶？从屋子里救出来的丫鬟是怎么回事？虽然是贱口丫头，也不能无缘无故私自打杀。你们娄家还有没有王法了？还有，不管烧的是谁家的房子，只要纵火，那就是犯了纵火罪，休要再狡辩了。”官差也懒得再与娄家人废话，押上娄贺云和楚曼娘，直接去了衙门。娄家人全都傻了，他们以为这事顶多是面子上不好看，看来事情远没想象的那么简单。娄贺云被带走后不久，又有许多人找上了娄家，这些人是各个铺子的掌柜。这段时间，娄府一直以娄贺云的名义在这些铺子里挂账，娄贺云出了事，这些掌柜怎么可能还坐得住？全都急匆匆赶过来讨账了。娄家族人看到那厚厚的账单，脸都白了，一个个飞快地逃离了娄府，生怕这事与他们扯上关系。宝珠打听到这些事已经是黄昏，他眼睛都笑成了月牙，与慕云舒描述时兴奋的声音都分了叉儿。“小姐，我听闻官家不仅罢了二爷的官，还下旨罚了他20几杖，永不再录用。那楚曼娘也没好到哪去，额头被刺了字，还被拉去游街，简直不要太丢脸。”翠玉心情舒畅地冷笑了一声：“二爷丢了官，不知道娄家以后要怎么过。”闻言，宝珠立即紧张道：“对啊，咱们得赶紧去要嫁妆。听说那些讨账的人都快把娄家的门槛挤破了，娄三爷耍混与人打了起来，后来被官差给抓起来了，现在还在牢房里。我听闻夫人还想叫罗三去给娄三爷顶罪，但罗三昨夜不在娄府，根本怪不到他头上。现在他们正愁怎么把三爷救出来呢。”听到罗三没事，翠玉悄悄松了口气，庆幸小姐昨日带着罗三一起出了门。想了想，他又对慕云舒道：“估计要不了多久，娄家就要卖宅卖地了，奴婢明儿一早就去娄家，绝不能让他们把这账给赖掉。”慕云舒点了点头，他们被逼得没办法，定会先找人牙子发卖府上的奴婢，你注意点，将红豆、桂花他们赎回来。宝珠有点担心地道：“小姐，大姑奶奶，呸，不对，不能叫大姑奶奶，是蔡大奶奶，她不是赚了不少银子，若她帮忙，估计能帮娄家撑过这次难关吧。”慕云舒知道宝珠说的人是娄燕婉，他轻笑道：“别急，娄家的报应才刚刚开始。现在他已经不太在乎娄家的事情，他更关心的是如何能让宝信堂起死回生，不让父亲走上一世的老路。和离的事情他还没有给家里去信，打算衙门那边的手续都办完，再与家里说。哦，对了，昨夜那些行凶的人，官府那边可放出了什么消息？这件事发生的时间与前世有出入，很有可能是因他的某个行为而起，他实在没办法不去在意。”宝珠歉意地摇了摇头，衙门那边捂得很严，不准百姓随意打听，奴婢只听说那些人好像专门找孩童砍杀，具体因为什么，奴婢也没有打听到。听说那群人只伤害孩子，慕云舒更加担心了。等城里的院子修好前，不要让修义他们乱走动，避过这段风头再看看。宝珠和翠玉也很紧张，因这天灾，世道也不太平了，他们一定得打起12分的精神来保护小姐和孩子们。次日，莫老夫人亲自来到木匣庄看望慕云舒，见他脸色不错，并没有因为娄府的事情受影响，莫老夫人欣慰地笑道：“是个沉得住气的，真怕你会一蹶不振。”陪着莫老夫人一道而来的莫家几个夫人也都是一脸的感叹。娄四夫人道：“真想不到那娄二郎竟是那般不堪的人，我听我家老爷说，
那日早朝有10几个官员一起参了娄二郎，这是在早朝上被说出来，官家脸都绿了。要知道前一阵子，官家还因为明月桥和玉容之的事，想要升娄二郎的官来着。要不怎么说自作孽不可活呢？现在别说升官了，娄二郎这辈子都无法再入仕，也不知以后要怎么养活那一家子。好了，别说那些扫兴的了。莫老夫人觉得慕云舒应该不太想听到关于娄家的事情，便岔开了话题。云舒，落户的院子可选好了？慕云舒点头道，在秋水胡同的宝信堂后面有个院子，离那不远的地方正好有间私塾，孩子们可以去那里读书。私塾的事你不用考虑。莫老夫人看了几个孩子一眼，柔声道，记明堂该办还是要办，到时候我会将岑夫子请回来，教一根儿他们读书。能请岑夫子过来再好不过，只是又要让莫老夫人费心了。慕云舒心下感激，起身朝老夫人扶了一礼。老夫人，这段日子多亏了您的关照，若不是有您帮忙，云舒现在恐怕还在泥潭里挣扎。慕云舒没办法否认，最开始他是带着目的去接近莫老夫人的，后来老夫人对他越来越好，他对老夫人就越发感到歉疚。莫老夫人见慕云舒这样子，反而嗔了他一眼，跟我说这些有的没的，可是讨打。莫家几个夫人也笑着过来，将慕云舒扶起了身。你呀，快别这样客气，会伤了老祖宗的心。可不是，老祖宗眼睛雪亮着呢，你不必谢他，他心里有数，说不定他还惦记着你什么呢。慕云舒不知道自己有什么能让莫老夫人惦记的，不过他倒是懂一些养生的方子，可以帮老夫人调理一下身体。哦，对了，差点忘记告诉你，你想在宝信堂售卖玉容之一事，皇后娘娘已经默许了。说了会闲话，莫老夫人才说起正事。千金药剂已被保存起来，娘娘说那玉容之的方子，只要你不往外说，绝不会从宫里泄露出去。虽然很多人都知道玉容之中有歌调白等药材，但并不知调制手法，依然算是秘方。慕云舒将千金药剂送给皇后娘娘，就不怕同行再觊觎这方子。加之楚曼娘已经为他这方子造了事，玉容之的名气已经打了出去，这药用面之应该可以成为宝信堂的招牌了。第149章，别让他饿死就好。莫老夫人话音刚落，莫家其他几个夫人就凑了过来，一人塞给慕云舒几张银票。你做玉容之的生意，少不了要用银子，药材、人手、场地都得备齐了才行。我们就是瞧准了机会，想入个股，以后赚多了银子，可不许少分我们。慕云舒再次被莫家的几位夫人给暖到，鼻子都不由有些发酸。他手里虽然还有东珠可以用作本钱，但混同江匪患之事一直被朝廷压着，未在京城传开，所以东珠的价格还没有涨上去，现在并不适合抛售。几位夫人这个时候给他送银子，真的是解了他燃眉之急。谁的银子也不是大风刮来的，莫家几位夫人肯入股宝信堂，是对他有12分的信任。祖父说过，士为知己者死，他定不会辜负莫家几位夫人的信任。婶子们放心，我绝不会让你们赔掉银子的。乔慕云舒如此认真乖巧，几位夫人稀罕的笑弯了眼。这哪里来的这么好哄的丫头啊，真是对她好一分，她就恨不得10分相还。他们齐齐的给老夫人使眼色，好像是在叫莫老夫人快点把慕云舒骗回家去。莫老夫人嗔了众人一眼，让他们不要表现得太明显，这事儿怎么能着急？太着急把人给吓跑了怎么办？不过也不能太不着急，实在是他们家那小子不开窍啊。想了想，莫老夫人便对慕云舒道，对了云舒，我们家那混小子最近好像在隔壁庄子上养伤，那边也没个贴心照顾的人，你这边要是有剩菜剩饭，就给他送去些，别让他饿死就好。听了老夫人的话，宝珠和翠玉险些笑了出来。这祖孙俩是有多大的仇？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小姐是老夫人的亲孙，那小公爷是捡回来的。慕云舒也觉好笑，不过他可不至于让小公爷吃剩饭，便吩咐翠玉等他们用饭时多做出一些给隔壁庄子送过去就是。与此同时，京城里驶来了一队从陇西而来的车队，打头的马车里坐着一位面容严肃的妇人，她穿着彩绘描金花草圆边白罗衫，头上简单插了一把坠珠金莲梳，看上去颇为素雅端庄。妇人身边坐着一位18、19岁的女子，梳着小盘髻，头上簪着莲梳，马车轻轻晃动，额头上的流苏也跟着晃动起来。姨母，京城真的很美啊！女子轻声感叹了一句，但并没有嚷求着下车，只乖乖地依偎在妇人身边。好久没有见到表姐了，不知表姐这2年过得怎么样？我很想她。听侄女提起女儿，妇人的脸色不大好，不过她还未来得及开口，车帘就被人掀了起来。我也想小妹了，我瞧前头有个卖首饰的铺子，你们等我一下，我给小妹挑些礼物，咱们再走。话音未落，人已经跳下了车去。林氏见儿子20多岁了，还这般冒冒失失的，心里就窝火，掀起车帘气道：你一路上给他买了多少东西？他在京城什么不能自己买，要你来买。穆乐池却仿若未闻地冲进了铺子里，根本没有听娘亲的喝止。马车停下，跟在后面的车辆自然也停了下来。一对中年男女看着穆乐池跳下车，
眼中满是不耐之色。这两人是穆乐池的二叔和二婶，听说穆乐池去为穆云舒买礼物，两人不屑地撇了撇嘴。穆二婶冷哼道：“真是麻烦，云舒那样的人才，买这么多首饰有什么用？都浪费了。”穆二叔也不耐烦等，但他没有像二婶这般直白，还暗暗地瞪了自己夫人一眼，低声告诫道：“等会儿见了云舒，你说话给我注意点。怎么说，咱们也是过来接手京都宝信堂的，伸手不打笑脸人，你别给我添麻烦。”穆二婶努了努嘴，都怪老爷子偏心，当初把最好的几家铺子都留给了云舒丫头当嫁妆，你个当长辈的竟还要看一个丫头的脸色。不过想到马上又能把铺子接手过来，他脸色又好了一些，哼声道：“当初老爷子还说云舒丫头有灵性，铺子在他手里不会被败掉，现在怎么样？连个男人都守不住，竟让男人跟……哎，我都说不出口。好在他现在和离，嫁妆也能被退回穆家，不然这些铺子说不准就被他给败光了。”穆二叔虽然不爱听妻子唠叨，但妻子的话倒一点也没错，得亏他女儿已经嫁了个好人家，不然定会受招姐影响，带累了名声。行了，你私下与我嘀咕几句便好了，莫要在大嫂他们面前乱说。穆二叔叮嘱了一句。两人说话的功夫，穆乐池已经折返回来，还给众人带了包子。吃过包子后，车队便朝着西武街行驶而去。日落之时，进京打听消息的翠玉回到了木匣庄，一道带回来的还有罗三娘以及红豆、桂花两个小丫鬟。几人见到穆云舒，全都喜极而泣，他们还以为永远都没办法再伺候二奶奶了呢。宝珠帮他们搬了行李，拉他们坐下，问了这两日的情况。原来楼凤鸣打伤了讨债的人，一直被官府关着，许是心疼三儿子，想让吴妈妈凑钱去赎人，但府里值钱的东西都被讨债的搬走了，只能找来人牙子，将府上的奴婢发卖出去。穆云舒早就让翠玉跟牙行的人打了招呼，翠玉便直接将罗三等人的身契带了回来。罗三带着几人跪下，朝穆云舒重重磕了个头。他们知道楼家其他仆人的下场，男的被卖进了黑矿，女子被送进了窑馆，去那种地方还不如死了算了。可他们现在非但没有被送去那种可怕的地方，还能留在穆云舒身边，简直跟做梦一样。罗三满脸郑重地对穆云舒道：“主子，要不是您，奴才们这条命估计是没了。从现在起，奴才们的命就是您的。您说东奴才们绝不往西，这辈子还不了，下辈子我还会给您做牛做马。”红豆和桂花两个小丫头也连连磕头，他们是后来才被调入书院院的，也不知道自己做了什么让主子这般看重，但这一次死里逃生，他们就在心里下了决心，以后一定会死心塌地跟着主子，绝不会有二心。第150仗，我去打死他，给你出气。穆云舒忙让几人站了起来，笑道：“我要你们的命做什么？你们好好做事，好好活着就好。”这几人都是潜意识对他表露过善意之人，他自不会看着他们去受苦。我会把你们的身契从贱籍改为良民，卖身契也改成雇佣文书，只要你们好好干，以后你们的子女也能走别的路，不用继续为奴为婢。闻言，几人更是激动的不知说什么好。罗三娘一个劲的抹着眼泪，当初满夫娘总是挤兑他，说他儿子没出息，只配给女人拉车，现在怎么样？就他儿子能带着他离开楼家那个狼窝。几人哭哭笑笑说了一会儿话，半天才平静下来。给罗三他们安顿好住处，穆云舒又对翠玉问道：“吴妈妈怎么样了？”翠玉轻轻叹了口气：“夫人倒是没将吴妈妈发卖出去，但她的儿子女儿一个都没留下。奴婢按照您的吩咐，跟人牙子说了几句好话，人牙子同意帮吴妈妈的儿女寻个好些的去处。这事儿奴婢已经跟吴妈妈说了，她让奴婢给您带一声谢，还说若有用到她的地方，您尽管开口，她万死不辞。”吴妈妈说的虽然夸张了些，但翠玉却是能理解她的心情，许是不顾多年主仆情分，把她儿女发卖出去，她怎么能不恨呢？小姐在这个时候拉了她一把，她当然万分的感激。穆云舒轻轻点了下头，知道了，会有用得着她的地方。主仆俩正说着话，庄头急匆匆跑了过来，对穆云舒禀报道：“穆娘子，外头来人了，说是来寻您的。”穆云舒有些惊讶，谁会在这个时辰过来寻他？看那庄头好像很焦急的样子，他一边走一边问：“可问了是哪个府上来的？寻我有何事？”那庄头道：“是陇西来的，说是姓穆。”听到这个回答，穆云舒眉头一下子皱了起来。是他的家人，他的家人怎么这么快就赶到京城了？刚走到庄子门口，就有个鸦青色的影子冲了过来。“小妹，你真的在这儿？”青年风一样来到穆云舒面前，漂亮的桃花眼里竟有些泪意。他上上下下将穆云舒打量了个遍，吸着鼻子道：“你怎么瘦成这个样子了？那天杀的楼鹤云怎么把你欺负成这个样子？我去打死他，给你出气。”说着，竟真要丢下包袱往京城的方向去，却被林氏给瞪了回来。“你给我站住！还要把人打死？你还想干嘛？别在外头丢人现眼了，给我进门去！”见到穆云舒，穆家其他几人都惊讶了一瞬。去年穆云舒回过陇西一趟，那时候他身材臃肿，脸色蜡黄，
十分老气，怎么不到1年，她竟变得这般窈窕漂亮了？穆二神想到刚刚吐槽慕云舒容貌丑陋的话，脸上闪过一丝尴尬。不过想到慕云舒变漂亮了也没用，仍旧是弃妇一个，根本比不上她的女儿，心里又舒服了不少。站在林氏身边的林淑玉也惊愕了一瞬，随后她下意识摸了摸脸上的面纱，眼底流露出失落之色。看见侄女这个表情，林氏便知道侄女又因自己的容貌而自卑了，心里泛起一阵心疼，看着女儿的眼神就更添了几分恼火。慕云舒并没有注意母亲的神色，她没有见到父亲的身影，心中有些失落。母亲，你们怎么来了？慕云舒朝林氏走过来，扶着她轻唤了一声：“你眼里还有我这个母亲？”林氏冷淡地扫了慕云舒一眼，直接将慕云舒的手推开，拉着林淑玉径直迈进了庄子。幕府来的其他人自然也跟了上来，陆陆续续地走进了院子。慕云舒在庄子上的小院不大，一下子来了这么多人，就显得有些拥挤。穆乐池并未与众人一起坐着，而是拿着一大包礼物，献宝般的递给了慕云舒。小妹，你瞧，这些玩意儿都是我在路上买的，每个地方的饰品都不一样呢。你是喜欢这个绒花，还是这个红丝增发带？我瞧着都衬你，我妹子戴什么都好看。见大哥讨好的将礼物一件件塞给自己，慕云舒眼眶有些发酸。他已经多久没有见到大哥了？加起上辈子，真的好久好久了。曾经娘亲说大哥不务正业，什么都做不好，让他少跟大哥学，也不准大哥总来见他，导致他们兄妹渐渐疏远。可即便这样，大哥只要出去玩，就会给他带回好吃的好玩的，然后偷偷放在他院子的墙头上。他记得他嫁入京城后，大哥就想去学医，娘亲却不让，逼着大哥读书科考。大哥落榜，母亲就将他关在院子里几个月。穆家人再次去见大哥时，大哥竟不知何时染了重病。母亲以为大哥又在装病，不让人去请大夫，这样拖了一段日子，大哥的病越来越重，等母亲反应过来时，已是药石无医。父亲本就因为保信堂的事情焦头烂额，突然得闻家中噩耗，急火攻心的他也跟着倒了下去。大哥和父亲相继离世，穆家就此败落。除了已经过世的祖父，父亲和大哥是最疼爱他的人，而他们都是在这2年相继离世的。这一世他无论如何也不会让他们重蹈覆辙。看着哥哥送他的礼物，慕云舒眼眶湿润，如获珍宝般收了起来，笑着道：“只要是大哥送的，我就都喜欢。”听妹妹这般说，穆乐池愣了一愣。娘亲喜欢规规矩矩的淑女，对妹妹的要求十分严苛，甚至不让妹妹与她亲近。妹妹之前对她一直是疏远客气的，这样的话她还是第一次听妹妹说，不由挠着头嘿嘿的傻笑起来。你喜欢，我以后再买给你，你喜欢什么我买什么。小妹，你放心，有哥哥在，就有你的家，你不用因为娄家的事情难过，知道吗？这么久以来，慕云舒身边没有任何一个支持他的亲人，如今听到哥哥的话，他的心顿时踏实了许多。即便他根本不需要大哥做什么，能看到他平安，他就觉得满足。两兄妹叙旧的声音让林氏的眉头越蹙越紧，忍了半晌，最后还是没忍住，对慕云舒沉声道：“你们在干什么？这么多客人过来，你就把人晾在一旁不管了？我教你的规矩都教到哪里去了？”第151章，过2日便随我回陇西。母亲，我好久没见到小妹，跟小妹说几句话有什么不妥？您不是也想小妹了？为什么一见面就要这般凶她？穆乐池忍不住维护了妹妹一句。母亲对他们兄妹都十分严厉，尤其是对云舒，从小到大都没给过一个好脸色，有时候她都怀疑他们是不是母亲亲生的。林淑玉也柔声在旁劝道：“姨母，您别生气了，表哥说的对，您不是一直惦记着云舒表姐，有什么事好好说，小心气坏了身子。”听到侄女的劝慰声，林氏脸色才好了一些。这时候，翠玉几人已经将饭菜做好，下人们在院子里摆了桌子，请穆家众人入了座。慕云舒朝外头看了一眼，没有看见千宁几个，便对翠玉问道：“孩子们呢？”翠玉瞧了一眼林氏那铁青的脸色，低声道：“奴婢叫罗三带孩子们去佃户家里凑合一顿。”母亲不知还要如何训斥他，慕云舒觉着不让孩子们听到这些也好，便点头随翠玉他们安排了。坐下后，慕云舒才对穆乐池问道：“大哥，你们怎么突然来了？父亲呢？他怎么没与你们一起？”穆乐池刚要说话，就被林氏的声音给打断了：“我们不来，你还要瞒到什么时候？你现在的胆子真是越来越大了，和离这么大的事情也不与家里商量，你眼里还有父母吗？”穆乐池皱眉道：“母亲，这事还商量什么？若早知道娄家是那样的地方，我定早让小妹离开那火坑。”胡闹！林氏啪的一声将筷子拍在了桌子上。娄家人再错，也不该把事情闹得如此难堪，传出去，岂不都觉着我穆家女儿强势？以后谁还敢娶穆家女？你那几位堂妹以后怎么办？不敢娶咱们还不嫁呢？那些不敢娶的人家8成都是不干净的，嫁进去受罪吗？穆乐池一边嘀咕，一边给慕云舒夹了一个大大的鸡腿，多吃点，补回来，你现在太瘦了。林氏简直要被儿子气死了，他说一句：“
儿子有10句等着他，可儿子哪里会懂？亲戚们根本不会这般想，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他们都只会觉着是云舒带累了他们。穆二叔叹了口气，看向穆云舒道：“招姐儿，不是二叔说你这事做的的确不妥。你母亲那般用心教导你，你怎么连夫婿的心都拴不住？让他跟嫂嫂乱来也就罢了，你查出来，悄悄处理了就是。你捏住了夫君的把柄，他以后定然会对你言听计从，怎么能把事闹得满城风雨？”穆云舒神色冷淡地道：“娄鹤云与处事苟且是在我进门之前，这与我管不管得住他有什么关系？他本性就是那般卑劣的，我只是要离开卑劣无耻之人，何错之有？难道二叔用饭时吃到了麻蝇，还要咽到肚子里去？”穆二叔刚夹了一筷子肉放进嘴里，听到穆云舒这话，险些就吐了出来。不过相比起恶心，他更意外，这侄女以前被林氏调教得很注重礼仪，从不敢忤逆长辈的，怎么今日竟敢跟他呛起声来？穆二婶也惊讶地皱了皱眉，为自己夫君帮腔道：“云舒，你还小，不明白你二叔的苦心。说实在的，哪个家没点龌龊事？现在那娄二郎丢了官，你又好到哪里去了？何离说是好听，不还是个弃妇？你呀，只知道挣一时之气，不知道吃亏的其实是你自己。这事做的实在不聪明，也不懂事。那二婶跟我讲讲，你是怎么处理二叔后院那些龌龊事的，让我好好学学，也可长些见识。”穆云舒从前给这些长辈面子，从不顶撞他们，是因为母亲说女子要有教养，可跟没教养的人谈教养，这多可笑啊！穆乐池本还想为小妹撑腰，不料小妹自己就把二婶的话堵了回去，眼里像是闪着星星，竟带着些崇拜地朝小妹看了过来。小妹说得好，二叔二婶仗着家中有个会读书的儿子，总在爹娘和祖母面前炫耀，路上得知娄家的事，更是嘲讽小妹不如他们的女儿有本事，能把夫君管得服服帖帖。那又怎么样？他妹子只是遇人不淑罢了，在他看来，这世上没有能配得上他妹子的臭男人。穆乐池早想说二叔二婶几句了，奈何嘴笨，没想到竟是小妹帮他出了这口气，笑得别提多灿烂。又给妹妹夹了好几筷子菜。穆乐池继续道：“爹那边你别担心，就是货出了点问题，等你回去，事情应该就解决了。”回去？穆云舒一颗心往下沉了沉，他预想的麻烦事还是来了。你已经和离了，不回去还要干嘛？继续留在京城丢脸吗？林氏冷声道：“姨母，您别这么说话，会伤表姐心的。淑玉也觉得这事儿怪不得表姐。”林淑玉怯怯地揪了揪林氏的衣角，劝了她一句。听了侄女的话，林氏的火气才消了一点，叹气道：“要都像你这般懂事听话，我何至于此？”林淑玉却是慌乱摇了摇头：“不是的，姨母，表姐比我强太多了，我怎么能与表姐比呢？”见侄女惶恐的样子，林氏又瞪了穆云舒一眼。若非两个孩子小时候出去玩时，云舒弄伤了淑玉的脸，让她脸颊留下了一道疤痕，淑玉怎可能这般自卑？现在女儿和离，淑玉的婚事估计又要被耽搁下去了。她对这侄女越发歉疚。如果不是这和离书已经签了，她又瞧见了娄府现在的乱象，她是断不会允许女儿和离的。压了压火气，林氏才又开了口：“我现在不与你追究私自和离的事，你赶紧命人收拾东西，把京城的铺子交给你二叔打理，过2日便随我回陇西。”说着，他扫了院子里的下人一眼，冷道：“你身边这几个也是不得力的，除了翠玉丫头有亲事在身，其余人不要带回陇西了。还有你收养的那几个孩子，全都想办法给我送走。你一个未嫁女，身边带着那么多孩子，算怎么回事？”穆云舒越听眉头皱得越紧，知道母亲对他凉薄，没想到会凉薄成这般。第152章执意背对着你的人。京都的宝信堂是祖父留给我的，我不会交出去，也暂时没有打算离开京城的想法。我现在很好，母亲不必惦记。这2日我可以安排人陪着母亲转转，什么时候想回陇西，什么时候再送您回去。听大哥的口风，穆云舒也猜到了父亲的现状。父亲应该已经发现了那批会让宝信堂陷入困境的次品，前一世就是这些次品让宝信堂陷入纠纷之中，不少百姓用了这些药材后病情加重。父亲为了保住宝信堂的招牌，拿出大笔银子赔偿给百姓，赔偿款和货款压在父亲身上，使得宝信堂没有足够资金周转，加上同行们在暗中使绊子，不到1年就将穆家的生意拖垮了。尽管这一世穆云舒提前给父亲送了信，让他清点各铺子里的药材，尽早发现潜藏祸端，但那批药材还是已经售出了不少。这样的次品流出，之前宝信堂平价售药的举动就会被竞争者拿出来做文章，说他们以次充好，吃百姓的人血馒头，赚黑心之钱。宝信堂口碑不在，以后如何还能再药行立足？所以百姓的银子一定要赔付，这是信誉问题。他要做的就是给爹爹凑齐周转资金，之后再想办法查出那批货的幕后黑手。而要赚到这笔钱，挽回宝信堂名声和生意，只有靠京都这几家铺子了。他绝对不能离开京城。林氏完全想不到女儿会忤逆他，一时间愣在了原地。穆二叔和妻子对视了一眼，
眼里也都是惊诧。不过除了震惊，穆二叔眼底还有一丝让人察觉不到的恼怒。他表情开始变得严肃起来，看着穆云舒说教道：“昭姐儿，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瞒着家里与夫家和离这事也就罢了，和离以后你不回娘家，你要做什么？”穆二婶也忙道：“是啊，还有那几间铺子，老爷子留给你做嫁妆，可你现在已经和离了，这嫁妆也该收回来。你一个女子不懂打理，我与你二叔这才千里迢迢赶过来帮忙。等你再寻到好的亲婶，族里自然会帮你再挑选别处的铺子给你做嫁妆。你要懂事一点，别再胡闹了。”宝珠和翠玉在一旁听着，气得拳头都捏紧了。怪不得小姐宁可自己挣扎，也没有跟家里吐露一句，有二老爷夫妇在，什么事都会被搅黄的。穆二夫人说的好听，再给小姐凑嫁妆，别处的铺子怎么跟京城的比？而且京城这家能有现在的规模，多亏了小姐的打理，小姐马上又可以售卖玉容枝，铺子一定会蒸蒸日上。二老爷他们怎么好意思上来捡现成的？两人心中焦急，不知道怎么才能帮到小姐。就见小姐只淡淡扫了穆二老爷夫妇一眼，神情淡漠地道：“正因我懂事，才没将二叔二婶直接请出去。你们真联系我，我被娄家欺负时，你们又去了哪里？我已经在京都立了女户，并不是穆家未嫁女，不管我以后是否嫁人，都不必劳烦穆家再为我筹备嫁妆。前世穆家落败前，他这二叔就早早分家出去了，父亲落难，他们也从未帮过忙，这样的亲人，他不可能再敬着顺着。甚至他现在有些怀疑兄长和父亲的死没那么简单，就是不知与他这好二叔有没有关系。你立了女户？”穆二叔惊得一下子站了起来：“你怎么能立女户？立了女户，穆云舒就不再归穆家管，他名下的产业可归他自己支配，穆家人就无权再插手了。京城这几家铺子，他念了多年，还以为终于有机会接手过来了，这丫头怎么比老爷子还可恶？”林氏也是一脸的震惊，一般寡妇为了护住产业才会立女户，穆家还在，云舒又没有孩子拖累，为何要单独立女户？他简直要被这不孝女给气死了，捂着心窝道：“我以为你大哥是那个只知惹是生非的孽障，没想到你比他有过之而不及。我再说一遍，你给我老老实实回陇西去，就算找个二婚头子，也不许你在京城丢穆家的脸。”林淑玉见林氏脸色青紫，焦急地扶住了林氏：“表姐，你快说句软话吧。你从前最听姨母的话了，她身子不好，你别叫她担心。”穆云舒眸色暗了暗，说不难受是不可能的。前世他做的许多事都是想让母亲认可和开心，可现在他想通了，那个执意背对着你的人，你做什么他都看不到的。见穆云舒丝毫没有妥协的意思，穆二叔更急了：“你这外嫁女真是不管家里死活！你知不知现在穆家是什么情况？二叔，这种事你跟昭昭说什么？”穆乐池出言制止，他并不想让妹子跟家里着急，可穆二叔并没有停下的意思。你们瞒着他，护着他，可你瞧瞧他懂事吗？他一脸寒霜地看向穆云舒：“你一个女子根本经营不好这几间铺子，交出来让我们这些长辈来打理，没准还能解了穆家现在的困境。等穆家好起来，难道还会少了你的好处？昭姐儿，你在穆家时，穆家是如何培养你的？你的嫁妆是所有姐妹中最丰厚的，你帮不上家里，也不能做白眼狼啊！我把铺子交出来，二叔就有办法解决穆家的困境吗？还是说你只是想等爹爹撑不住的时候，立即从穆家分出去止损，保住你自己的产业？培养我的是祖父和爹爹，没有用到过二叔一文铜板吧？”穆云舒轻描淡写戳破了穆二爷的心思，让他脸上青一阵红一阵，抖着嘴唇说不出话来。他想否认，可他确实是这般打算的，若是否认了，那到时候岂不打了自己的脸？大嫂，你看昭姐她是不是得失心疯了？她怎么能这般跟我说话？我是她的二叔啊，我千里迢迢来京城，还不是想帮大哥？她怎么能这般说我？林氏的脸也是铁青的，家中现在的情况确实不太乐观，光靠老爷自己根本没办法度过这次难关，少不了要这些兄弟们帮衬。他也不明白女儿怎么像是变了一个人，不过有他在，自不会由着女儿胡来，沉下脸道：“什么女户？谁允许你立女户了？我是你母亲，就算是绑，也会把你绑回陇西。”第153章出面相护。若是从前，穆云舒见到娘亲生气，恐怕早就妥协了。他不想做母亲口中那不孝又不懂规矩的女子，他希望得到母亲的认可。可现在，他不想再那样活着了。母亲不必逼我，我不会走。我已经与京中几位贵人谈了合作，会让京都这几家宝信堂重新回到正轨，帮爹爹渡过难关。穆云舒静静站在傍晚的余晖中，阳光那般安静柔和地洒在他身上，却依旧无法掩盖住他身上的倔强。林氏愣了神，似乎一时间无法接受，握着手心中的纱镜开始从指缝中溜走了。自不量力，真是自不量力。穆二爷一个劲摇着头，眼底都是嘲弄。你二叔我都不敢说能在京都立住脚，你居然敢说这样的话，还跟贵人谈了合作？什么贵人？你能认识什么贵人？
穆二婶也嗤笑道：“你姐夫在清河县已经混出了名堂，听闻去年差一点就拿到了京都12行的入会银牌。他这样身份都一直低调的没有显摆。云舒丫头，你别认识几个虾兵蟹将就当做贵人，说出去会被人笑话你没见过世面。”穆二叔十分认同妻子的话，冷哼道：“不管你跟谁谈了合作，推了就是，乖乖回去再找户人家嫁了，这才是正经事。”一墙之外，前来蹭饭的墨龟主仆将小院里的争吵听得清清楚楚。在庄子上，邻里之间互相走动是十分寻常的事。因瞧见过翠玉姑娘去隔壁送过饭，庄头也没多想，直接将墨龟带到了小院来。只是还未进门，就听见了里头的争吵。阿四气的眼睛都瞪大了几分，咬牙低声道：“爷，娄家人欺负穆娘子就算了，他的至亲竟也如此对他。这个时候不安慰穆娘子，竟将娄鹤云那畜生做的丑事怪到穆娘子身上，还要抢他手里的铺子，这还是人吗？”墨龟望着那青砖院墙，眉头也打成了一个死结。小狐狸家里竟是这样的，这也难怪他会处处为自己算计，若不算计，早被人扒骨拆肉了吧。爷，老夫人说宝信堂可以售卖玉容枝，穆娘子若离开，岂不是便宜他那二叔了？墨龟瞥了阿四一眼，实在嫌他聒噪，他说的这些他能不知道？他那深褐色的瞳仁里笼罩上了一层雾霭，沉吟片刻后，抬步朝院子正门走去。此时的穆云舒已经不想再与母亲理论了，与其与母亲做无谓的争吵，不如多在哥哥这里了解一点爹爹的情况。他正打算起身退席，小院的门便被人叩响了。宝珠跑去开门，看见是小公爷和阿四，不由拍了一下自己的额头，他居然忘记要给小公爷送饭了。怎么小公爷竟亲自过来？不会是饿极了吧？暗骂了自己一句该死。宝珠紧张道：“小公爷，是奴婢的错，是奴婢忘了，请您勿怪。”看着宝珠惶恐的样子，墨龟剑眉又拧到了一处。他有这般可怕吗？其实墨龟今日穿着梅花方胜文宫锦窄袖袍，腰间是玉鲜花玉垮带，比平时少了几分沉冷的压迫感，更显风神俊逸。可即便如此，他蹙着眉头的冷峻模样，还是让院子里的穆家人紧张了起来。穆二叔更是想质问穆云舒，他这又是得罪了哪路神佛，人家竟上门来找麻烦了。气氛正紧张时，墨龟将目光落在了穆云舒身上，微微点头道：“冒昧打扰，我过来是帮祖母给穆娘子带一句话。”穆云舒露出了讶异的表情，前不久他才见过莫老夫人，他老人家又有事情寻他吗？他也未多想，直接走到墨龟面前，朝他行礼道：“小公爷进来讲吧，我叫人去给您备茶。”不必麻烦了。墨龟看着面前连行礼都将背脊挺得笔直的女子，眸子那翻涌的浓雾才渐渐归于平静。贸然到访已是失礼，我把话带到便走。站在门外并未跨进来，他悠悠扫了院子里的众人一眼，继续道：“祖母说她同意和穆娘子合作，愿意入股你的宝信堂。”闻言，穆云舒眼底划过了一丝不解，这事他已经跟老夫人谈过了，老夫人怎么会又找小公爷过来说这事？没等穆云舒开口，墨龟清冷的声音再次响起：“虽然如此，但祖母还是有一个条件，她是看中穆娘子的人品和能力才同意与你合作，但穆娘子现在这个情况，是不是要离开京城了？若穆娘子要离开，那这合作便谈不成了，你要不要考虑清楚再做定夺？”穆二叔听到穆云舒唤来人小公爷，眼睛都惊得瞪成了铜铃。国公府，招姐说的贵人居然是国公府，他怎么都没想到这侄女儿竟与国公府有联系，还拉了国公府入股，那京都的宝信堂岂不是就有了强有力的后盾？这简直像是在做梦啊！被妻子拽了好几下，穆二叔才如梦初醒，立即走向前，朝墨龟做了个揖：“小公爷安，在下是云舒的二叔。云舒丫头的事，估计京城人都知晓了，不怕小公爷笑话。发生这种情况，他的确没脸面继续留在京城，还望小公爷体谅则个。不过京城的宝信堂并不会关掉，我会接手这几间铺子。国公府要是想谈什么合作，与在下聊便是。云舒一个女流之辈，也做不好什么。你都有脸站出来，他做了何事？为何不能留在京城？”墨龟声音冷沉，脸上的厌恶完全不加掩饰，身上那冷冽的气压又不自觉地散发了出来，让穆二叔不由抖了一抖。莫不是这位小公爷还不清楚招姐和离之事，所以不觉得招姐丢人？这也不稀奇，这样的贵人怎么可能关注这种小事？穆二叔被墨龟的表情吓得咽了一下口水，不由朝穆云舒投来了一个求助的目光，希望穆云舒能为他解释一下自己的身份。可不管是穆云舒还是墨龟，都没有理会他，只将他晾在了一侧。墨龟转头看向穆云舒，身上那冷冽的气息也随之收敛了几分。国公府只认穆娘子，若穆娘子不在，这合作也就作罢，皇城未经窗高的生意也会转给别家。闻言，穆云舒的嘴角不由轻轻扬起，眸底也似有星辰闪过。原来小公爷是过来帮他解围的。第154章各怀鬼胎。请莫老夫人和小公爷放心，既然与老夫人合作，我自不会放下铺子不管。若民女在京城消失，定是出了意外，
到时恐怕要劳烦小公爷为民女报官了。听慕云舒这般说，穆二爷脸都绿了，他这是把他们当匪徒了吗？可面前这个小公爷一看就是不好得罪的，他害怕自己说什么再次把这位爷给惹恼了。莫归看着那小狐狸沉稳中透着狡黠的目光，常年封着冰霜的眼底竟不自觉染上了几分笑意。好，你若在京城消失，我必当重案处理。说完这话，他略略点头，转身离开了小院。回到南溪庄，阿四揉着咕咕叫的肚子，撇嘴道：爷，咱们这边没开火，刚刚不如叫宝珠姑娘准备点吃的了。我瞧着他们好像蒸了2红饭，您不是最喜欢这口。说着，他肚子叫的就更欢了。出息！莫归白了阿四一眼，奈何肚子也跟着叫了起来，只能用轻咳掩饰了一下自己的尴尬。阿四以为爷会吩咐下人去做饭，其实庄子上有米粮，他们可以对付一口，可爷不说话，他也不敢自作主张。瞧见爷袖子上有血迹渗了出来，阿四上前道：爷，您该换药了，奴才帮您解了绷带吧。不妨事。莫归扫了一眼手臂上的伤，并没有让阿四来碰，而是起身道：中秋夜抓住的那些凶徒可招供了？阿四摇了摇头，从怀里拿出了一张纸，递到了莫归面前。虽然没有问出什么，但在几人身上发现了这个刺青。看到那桂花图样的刺青，莫归眸色瞬间暗了下来。果然是桂王余孽，他们为何要刺杀那些无辜的孩童？而且他们刺杀的对象多是从他乡流落此地的孩子。虽然大部分凶徒都已经被皇城卫抓获，可保不齐还有漏网之鱼。莫归觉得隔壁那几个孩子可能并不安全，便对阿四道：你留意下修义那几个孩子的情况，若有什么潜在危险，尽快告诉我。吩咐守城的兵卫，入城者必须严加搜查，见到有这种刺青的凶徒，立即押入皇城卫。是。木匣庄小院里，莫归离开好一段时间，穆家人才从震惊中回过神。你竟认得国公府的人，你怎么不早说？穆二叔带着几分责备看向穆云舒，这样好的人脉，这丫头怎么不知与家里分享，让他们好好利用？若按照穆云舒自己的意愿，他并不想让穆家人知晓他与莫家几位夫人的合作，这会让他们的贪念和欲望膨胀，若给老夫人带来什么麻烦，那便不好了。避免这些鸡犬借势升天，他严肃地对二叔说道：我是机缘巧合才与老夫人有了几面之缘，也用了不少心思让他老人家信任我。二叔也听到了，若我不在，老夫人不会再与宝信堂合作，皇城卫的生意也会就此丢掉。你们真的还要叫我这个时候回陇西？穆二叔眉头皱得死紧，他怎么能不知穆家这种商户能搭上国公府有多么不易？他是很想得到京城的这几家铺子，但若能得到有贵人相助的铺子，岂不是更好？犹豫了一会儿，他眼底闪过一抹金光，看向林氏道：大嫂，要不先让招姐留下吧。林氏拧着眉头，一脸犹豫不决。留下他就能打理好铺子吗？若赔了银子，反得罪了国公府，给穆家招了祸该怎么办？穆二婶也一脸不解地扯了扯夫君的衣袖。穆云舒不回陇西，他们如何接手铺子？穆二叔给妻子使了个眼神，让他少安无躁，然后又清了清喉咙，继续道：我刚刚想了想，招姐说的也对，那国公府的老夫人认准的是招姐儿，铺子突然换了管事的，定会惹他老人家不高兴。要不让招姐儿留在京城1-2个月，若他真有本事赚到银子，帮到大哥，我们还何须费心筹银子？可他日日在外抛头露面，以后还如何嫁个好人家？林氏担忧地道。穆二婶眼底露出一丝嘲讽，就算穆云舒不抛头露面，他这和离过一次的残花败柳，又能找到什么好人家？心里虽然这般想，嘴上却没好这般讲出来。见夫君给他递眼色，才带着几分不情愿的走到林氏身边，低声道：这个倒也不必太担心，毕竟云舒的样貌还算可人，到时候我让我家巧芳帮云舒多留意留意就是。穆二叔也道：现在帮大哥筹银子要紧，其他的事就先放一放。林氏知道现在什么事都不如穆家的生意重要，且巧芳若真能帮云舒和舒玉择一良婿，倒也不急着返回。那先看看巧芳那边的情况再说吧。穆巧芳是穆二叔的长女，嫁去了京城附近的清河县。夫君之前是开杂货铺的，现在在清河县算是小有名气的商人。若让女儿嫁去清河县，巧芳夫妇多少也能照应1-2。这般想，林氏才松了口，没有再强硬的要求穆云舒与他回陇西。天色已经不早，林氏便板着脸让翠玉和宝珠去给大家安排房间了。若非有兄长在，穆云舒真的很想将二叔请离这里，但他有事要问兄长，实没闲空做这些无谓争吵，便叫翠玉带着二叔夫妇到西边的一间偏房凑合一晚。林淑玉扶着林氏进屋，帮他揉了揉肩膀，柔声道：姨母，您明明很担心表姐的，为何总是挑她错处？她现在应该也很难过，咱们应安慰她2句才是。林氏觉得侄女真的是很贴心，不像招姐儿泛起倔脾气来，脖子比竹竿还硬，怎么按也按不下来。她是她的娘亲，还能害了她不成？林氏叹了口气，我挑她错处，她还能把日子过成这样，我若不管她
他会过得更糟糕。他自小就争强好胜，极有主意，哪个夫家会喜欢这样的女子？我磨他的性子，还不是为了他？林淑玉无奈摇了摇头。姨母说表姐好强，其实姨母的性子也是如此。表姐能结交到郑国公老夫人，真的很优秀。其实我觉着您不必那般担忧。林氏却不赞同地皱起了眉头。她的性子我最了解，什么事都觉得自己可以，与寻常人家交往还没什么。她与那般身份贵重的人打交道，将人得罪了，岂不给家里招祸？她若像你这般温柔稳重，我何至于这般操心？林淑玉将自己窝在了林氏的怀中，低声喃喃：全天下也就只有姨母觉得我好。第155章，我们会变成更好的自己。这边林氏与侄女柔声地说着话，另一间房中的穆二叔夫妇也同样在咬着耳朵。看着这破旧的房间，穆二婶摔摔打打地卸掉头上钗环，不情愿地看了夫君一眼。夫君为何要将云舒丫头留下来？与不与什么老夫人合作有什么要紧？把铺子握在咱们手上才是正经的。穆二爷朝自己夫人翻了个白眼。你呀，真是小眼薄皮。留他1-2个月又如何？招姐儿要是真有本事，怎会住庄子上？等咱们也跟那位老夫人熟悉了，老夫人了解了咱们的能力，还会在乎这铺子的东家是谁？可刚刚那小公爷不是说那个老夫人只认云舒丫头，他们不会找咱们麻烦吧？穆二婶有些担忧地道。你没瞧招姐跟那小公爷也不甚熟悉，那宝珠丫头见到人还一个劲赔罪来着。穆二爷满脸的不屑，招姐是什么身份？怎么可能与国公府有多么深厚的交情？再说她一个小女子都能拉拢的人，我还能处理不了吗？我也需要时间熟悉下京城的情况，咱们撂下一阵子，也好让大嫂因为筹不到银子着急起来。让夫君这么一说，穆二婶的脸色才好看了一点。那话可说在前头，见了巧芳夫妇，可不能真的让女婿拿出银子来给你大哥周转。你大哥脑子不好使，非要给百姓赔银子，你那几个弟弟也没脑子的拿出家底帮他筹银子，咱们可不能干这种蠢事。还用你说？穆二爷捋着胡须道，若不是得知云舒丫头和离，可以把嫁妆退回来，我都准备过些日子就跟大哥提分家了。看样子大哥那边还能撑一段时日，等铺子到手，咱们立即分家就是。听夫君这般说，穆二婶松了口气，又想起穆云舒亲事的事情，不由低声问道：那真的要让巧芳给招姐相看亲事？其实也不是不行，云舒这样貌，做个田房也不难，说不定还能帮女婿拉拢些人脉。等大哥那边撑不住，咱们帮他女儿找了个好人家，他定会感激涕零，咱们分家也好开口不是？穆二爷一边脱下皂靴，一边感叹：招姐儿就是个福薄的，好好的官家夫人不做，非要自己瞎折腾，以后嫁给糟老头子做田房，他就会知道与楼鹤云和离是多么不明智了。穆二婶也笑，看以后大哥还吹不吹嘘他这女儿了。穆二婶一直觉着他家老爷是聪明的，至少比大哥聪明，既然老爷这般安排，他也没什么意见了。那就听老爷的，咱们明天就去清河县，我可不想在这破地方住1-2个月。穆二爷笑着点点头，之前没来过京城，真不知京城这般繁华，以后咱们就在京城落户，我要让老爷子看看谁才是他儿孙中最有出息的那一个。同样在感叹京城繁华的还有穆乐池，他与穆云舒并排坐在院子里的秋千上，望着满是繁星的天空，对穆云舒道：其实大哥早就想来看看你，可娘逼着我读书，不让我离开陇西，这才一直耽搁到现在。说着，他想起了无耻的娄家人，脸上的笑意尽数散去，握着绳子的手都抱起了青筋。小妹，你该早告诉大哥的，若知道那小子是那个德行，当初真不该答应这门婚事。大哥长相清秀，即便生起气来，样子也没有多凶。穆云舒看到大哥鲜活的样子，那些不开心的事情都被吹散了不少。娄家的事以后再与大哥说，你先跟我说说家里的事，你们怎么突然进京了？我给家里写的信，你们可收到了？信？穆乐池眼中闪过一分讶异，你给家中写过信吗？娘没说起过呀。穆云舒眸色变深了一些，果然有人故意断了他和家里的联系。这个人会是谁？二叔夫妇吗？好在他多了一个心眼，想了不同的途径给父亲单独捎了话，不然药材的事情可能现在都还未查出来。穆乐池也觉得事情有点不对劲，神色也变得严肃了。他皱眉道：最开始来京城是因为巧芳堂姐给家里去了信，信中提起了你，说你去了庄子上养病，也不知道病的是否严重。说到这儿，穆乐池脸色微红，挠着头道：我实在担心你的身体，也许久没你的消息，便想来京城看看你。原来是大堂姐听说了他的消息，给家里去了信。前世他没有去庄子上养病，一直在为娄家奔波，所以堂姐也没跟家里说起这个八卦。而这个消息恰巧被大哥听了去，这才不远千里跑到京城来看他。想到前世大哥那些只报喜不报忧的家书，穆云舒心中酸涩。大哥，你可是答应了母亲什么条件？母亲才答应你出门的。穆乐池怔了怔，没想到小妹这都能猜出来，又给小妹竖起了大拇指。他答应了母亲2个条件，第一个是不准再看医书，回去后专心读书科考。
另一个是母亲若给淑玉表妹寻不到好人家，便叫她娶表妹为妻。他对淑玉并无那种心思，也知表妹不喜欢他，可他实在惦记云舒的情况，便硬着头皮应了下来。可惜小妹你不是男子，你若是男子，爹娘就不会因为我不争气而烦心了。他根本不是读书的料，做不出锦绣文章，就算穆家撑过这一次，传到他这里，怕也是会败落。穆乐池说这话时是笑着的，但穆云舒能听出哥哥口气中的伤感。可他的哥哥很厉害的，5岁就能背下《神农本草经》，8岁就能根据《金匮要略》给人号脉。他继承了祖父在医术方面的天分，这方面谁都及不上他。大哥，去做你想做的事，成为你想成为的样子，不必为谁争气。你做什么，我都会因有你这样的大哥而骄傲。突然被妹妹鼓励，穆乐池激动的差点从秋千上跌下来，红着脸羞涩道：“我这般没用，怎么可能是你的骄傲？大哥，我们会变成更好的自己的。”穆云舒垂在脑后的青丝增发带随风荡起，望着远处勾唇道：“连想都不敢想，怎么可能做到呢？”第156章有了避风港。从前穆云舒也不敢想这些，可老天爷给了他一次重来的机会，若不做出改变，岂不辜负了老天？帮大哥学医的事倒也不急于一时，他现在更担心的是爹爹的情况。大哥说的与他猜想的出入不大，现在爹爹需要的就是周转的资金，钱能解决的事情就不是大事，只是他觉着穆家会陷入这样的危机，并没有表面看上去那么简单。你和娘亲来看望我，二叔和二婶怎么也过来了？穆云舒问道。哦，父亲需要银子，二叔便说去清河县寻堂姐夫商议一下，让堂姐夫挪出一些银子来救急。又听闻你病了，想着你可能无法打理手中的铺子，便说正好过来帮你管一管京都的几间保信堂。穆云舒点了点头，前世他没有去养病，也没有和离，所以二叔并无借口过来接手铺子。之后二叔又着急分家出去，这才不得不放弃。祸兮福之所以，福兮祸之所伏，世上的事真的很难算全啊。穆乐池瞧穆云舒有些出神，心疼地道：“小妹，你不想将铺子交给二叔二婶，咱们就不交。你别担心，有大哥在，谁也抢不走属于你的东西。即便你赚不到钱也没关系，一切有我和爹爹呢，我们说什么都不会叫你吃苦的。”穆云舒笑着看向大哥，一瞬间辛酸苦辣一起涌入了心头。他知道哥哥没有与他开玩笑，前世家里再苦再难，爹爹和大哥都不肯让他知道半分消息，他们一直在用笨拙的办法守护着他，这一世换他来保护他们一世无恙。与大哥说完话已经很晚，穆云舒回房前就瞧见一团毛茸茸的东西从墙角的狗洞里钻了进来。看见阿旺，穆云舒忽地想起了小公爷，晚上忘记吩咐宝珠给他们送饭了，他们不会还饿着肚子吧？穆云舒有些心虚的将阿旺捞了起来，揉着他的小脑袋问道：“晚上可是还没有吃饭？”阿旺委屈的嗷了2声，好像在控诉那个冷酷无情的男人自己不吃饭也不给他吃。穆云舒看着阿旺小嘴巴一直颤抖着，一副骂骂咧咧又委屈巴拉的样子，就觉好笑，立即抱着他去了厨房，给他寻了2个大馒头。等阿旺吃饱喝足后，才叼着菜篮子屁颠屁颠的跑回了南溪庄，将菜篮子往地上一放，他便挺着圆滚滚的小肚子，得意的回自己小窝睡觉去了。阿四瞧见阿旺还真把饭菜带回来了，心中惊喜，拎着菜篮子走到他家爷面前道：“爷，饭菜都是热的，有您爱吃的2红饭。”莫归扫了一眼那菜篮子，故作不在意地道：“知道了，放这儿吧。”阿四，他真的很想说：“爷，不是只有您一个人没吃饭啊？为何最后饿肚子的只有我一个？”可看爷严肃地看着干办们呈上来的审问资料，阿四只能憋屈地将话咽回了肚子里。这么多饭菜，爷吃不完，肯定能给他留点。怀揣着这样美好的愿望，阿四1步3回头地退出了房间。等阿四走后，莫归才放下手里已经看了好几遍的卷宗，将目光落在了菜篮子之上。看着菜篮子旁边挂着的竹蚂蚱，竟忍不住伸出手指拨弄了一下，瞧见竹蚂蚱晃动，就好像见到了十分有趣的玩意儿，嘴角也勾起了一个好看的弧度。穆二爷夫妇在木匣庄住了2日，第3日便启程去了清河县。穆二爷本来是想跟着穆云舒认识一下入股保信堂的那几位股东，可穆云舒太忙，根本不理会他，他被晾到一边插不上手，只能悻悻地带着夫人先离开了。林氏对穆云舒根本不抱希望，所以便带着侄女随着穆二爷夫妇一同去了清河县。他们想从侄女婿这里挪一些银子救急，亲自登门拜访才会显得更有诚意一些。而且巧芳若真有合适的人家给舒玉和云舒介绍，他也想先了解一下对方的情况。就这样，4人并未逗留多久，就匆匆离开了京城。几人走后，穆云舒才叫人将秋水胡同的院子整理出来，制作面制的作坊也在这时竣工了。穆云舒并未去外头招工，木匣庄那些老乡家中有年轻女孩的，他都招过来签了雇佣文书。佃户们每年进项并不多，这2年过得很艰难，突然能多点收入，活计又不累，一个个别提多高兴，对穆云舒越发感激起来。翠玉却是有点担心，寻了机会对穆云舒道：“小姐，
您只跟他们签雇佣文书，真的没关系吗？万一他们学会了调制面汁的方法，泄露给别人怎么办？慕云舒笑道：他们若一心想被主，签了死契，结果也是一样的。咱们以后雇佣的人只会越来越多，这样盯着防着会累死。人心都是肉长的，我相信大部分人会知道什么才是对自己最有利的。而且几个作坊的分工不同，每个人只了解自己所做的那一环，想要拼凑出整个制作流程，一定会互相打听。这样的人混在作坊里，很容易被人发现的，尽快处理了便是。翠玉觉着自己还是没有小姐想的全面，点头道：是，奴婢知道了。若真有这样的人出现，他老子娘以后也没脸留在庄子上了。慕云舒满意笑了笑，咱们的翠玉大管事真是越来越能干了。翠玉被慕云舒夸得脸红，干劲儿也越来越足。分配了各自需要做的任务，姑娘们很快就在作坊里做起工来，有宝珠和翠玉在一旁监督，作坊很快就步入了正轨。因为各城门的严查，京城里也渐渐恢复了平静，连平时打架斗殴的事件都减少了不少。慕云舒打听了情况，这才敢带着孩子们搬进秋水胡同。这院子前面的倒作房改成了2层的药铺，后头有2个大院，前院给罗三等下人住，慕云舒带着孩子们住在内院。莫老夫人等人筹办的记名堂就在这院子的后侧，平时孩子们从角门出去就能到记名堂读书了。有了这样一处避风港，不管是慕云舒还是孩子们都觉着无比满足和幸福。第157章新店开业。这2日，穆乐池与孩子们也混熟了，他本就是爱玩的性子，待在孩子堆里简直就是个孩子王。修义瞧见穆大哥带着修齐几个在院子里疯跑，总是皱着眉担忧地提醒道：小心先生的花，别磕到了头，前头有树。看着这把心都要操碎了的小少年，慕云舒和翠玉他们全都笑弯了眼。小姐，您快瞧，不知道的还以为修义比咱们大少爷年纪还大呢。你没发现咱们大少爷有时候还挺怕修义的，昨天他偷吃蜜饯还被修义抓包来着。宝珠也道：大少爷真是个长不大的孩子，怪不得老爷夫人总是骂他。慕云舒倒不觉得这样有什么不好，人的性格本就是不一样的，难得能开开心心的活着。而且大哥并非表面上看上去那么没心没肺，他其实一直为帮不上家里而自责着急。他不需要大哥有多么出类拔萃，他只要做他喜欢的事情，平平安安的活着就好。大哥虽然爱玩，但还是很细心的，有他带着几个孩子，慕云舒也放心。前头的宝信堂已经布置一新，只等着准备工作都做好后就能开张了。晚上的时候，在外头跑了一天的罗三赶了回来，将陶瓷铺烧好的样品拿给慕云舒看。慕云舒选了价格更为昂贵的青花瓷瓶，并让陶瓷铺在瓷瓶底端烧上宝信堂的特殊字样。罗三接到任务饭都顾不得吃，立即拿着慕云舒选中的瓷瓶出去办事了。慕云舒想叫住他都来不及，只能换来翠玉，让翠玉拿上新烙好的饼给罗三送了出去。就这样紧锣密鼓地准备了一段时间，秋水胡同的宝信堂终于再次开张了。黑漆匾额上除了刻有烫金的宝信堂3个大字，还有玉容之专售的字样。铺子2侧挂着绘有美人图样的幡子，看上去十分醒目。有路人瞧见药铺里竟然售卖面汁，不由皱眉道：怎么药铺开始抢上胭脂铺的生意了？药铺里买的面汁能好用吗？这铺子的东家真是猴子戴帽唱戏，想一出是一出。他身边的女子却是朝这人翻了个白眼：你懂什么？你没瞧见旁边写着要用面汁，人家这面汁是治病的。没错，我听说咱们脸上会生黑斑、长痘子、变暗沉，其实都是因为身子出了问题，用了这面之后就能调节这些病症，使得皮肤会像剥了皮的鸡蛋一样光滑呢。真的这般有效吗？我也好想买1瓶来用用。我已经问过了，这面汁每月只销售100瓶，不是什么人都能抢到的。若有机缘能得到1瓶，反手就能再卖个高价。这样的对话不止发生在宝信堂门口，还有许多高门后院。莫四将军散职回府后，直接来了夫人的屋子。乔夫人把白乎乎的东西涂了一脸，将军吓得腿一软，以为是见了鬼。好在莫四夫人反应得快，及时冲过来堵住了莫四将军的嘴，这才没叫男人喊出声来。你这娘们儿怎么涂成这个鬼样子？莫四夫人嗔了夫君一眼：你懂什么？这是玉容之。玉容之？莫四将军皱眉嘀咕了一句，忽然想起什么般的瞪大眼睛道：就是坊间都在传的那个玉容之，那个用鸟巴巴调配成的面汁。听夫君如此粗鄙地形容他手里的宝贝，莫四夫人气恼地扭了一下夫君的耳朵。什么鸟巴巴？那是药材。你这大老粗能不能读些书？你没听说这玉容之的方子是出自《千金药记》，那可是医圣传下来的秘方。莫四将军被揪得有些痛，龇牙咧嘴道：是药材也是鸟巴巴呀，花那么多银子买回一堆鸟巴巴，还糊满脸，我以后可怎么下嘴啊？怎么，你还嫌弃上了？莫四夫人眼睛一红，气恼道：鸟巴巴怎么了？这些鸟巴巴十分稀有，有人想买还买不到呢。你不为我医病也就罢了，竟还嫌弃我。你看看人家三哥三嫂用这个人家半句闲话都没有，还亲自跑去宝信堂给三嫂又预定了2瓶。
我怎么就嫁给了你这么个没良心的？莫四将军被夫人骂得嘴角直抽，忙安慰道：我怎么可能不希望你好？快别哭了，你看这粑粑都活成泥了，快去洗掉吧。莫四夫人被夫君又给气笑了，脸上的面脂也到了冲洗的时间，便让丫鬟打来了清水，将面脂清洗了下去。这一洗不由让莫四将军的眼睛亮了亮。你别说，你还真别说，你这段时间真的白嫩了不少呢。莫四夫人自己也伸手摸了摸，确实觉得脸蛋变得细腻了一些，心道医生留下的方子果然不俗，这才多久就已经有了效果了。你若下不去口，就离我远着些，看谁下得去口就找谁去。莫四夫人还记得刚刚的事，忍不住抱怨了一句。莫四将军一把捞起了自己的夫人，打横抱着她往内室走。夫人说笑了，老子在外头打仗，啥没吃过，区区鸟粪，老子根本不放在眼里，回头身上也涂一涂，贵就贵一点，回头老子多立几次功就挣回来了。莫四夫人捶了夫君一下，笑道：那你回头跟你同僚们也宣传一下，这玉容之我可是入了股的。莫四将军心道夫人怕是又要赔银子了，可自己的媳妇自己不纵着谁纵着，赔就赔吧，银子是王八蛋，赔了他再赚。虽然不是所有人都能接受玉容之，但出自千金药剂的玉容之还是很快就得到了贵族夫人们的关注。加上慕云舒每月只出售一定数量，更是让面脂变得神秘稀奇。铺子开门不过7、8日，就已经预售出了100瓶。宝珠瞧着那账册，简直跟做梦一样，激动地对慕云舒道：小姐，这玉容之售价如此之高，竟还有这么多人趋之如鹜。翠玉笑道：这个奴婢倒是没那么意外，多亏了那处事，让许多人都知晓了咱们的玉容之。七王妃和墨家夫人们的改变，那些贵妇们有目共睹，有这样的例子在，谁不想跟着一起变美呢？第158章，可有后悔？原来那个时候，小姐就准备售卖玉容之了吗？宝珠眼里全是惊讶，小姐竟然在那个时候就开始规划现在的生活了。翠玉敲了一下宝珠的额头，咱们小姐最厉害的还不是这些，而是将这变美的东西宣传成治病的良方。大家为了变美去花银子买面脂，可能会觉得心疼或难为情，可为了治病就不会了，治病是天经地义的，多花些银子也没关系。宝珠认真的想了想翠玉的话，觉得她说的确实很有道理，这就难怪玉容之的生意会这般好了。慕云舒当然也很高兴，但他还是要比2个丫头冷静一些。这2日订购的人多是因为新鲜，不管这方子多么有效，也要持续用下去才会有显著的效果，很多人未必能坚持下来。但他也不太担心，制作玉容之的药材本就珍贵稀有，不可能大批量生产售卖，他只要成为宝信堂的招牌，将宝信堂的名声打出去就好。之后他们可以慢慢推出亲民一些的面脂，站稳要用面脂的这一块市场。这些当然还不够，想要宝信堂更进一步，还要不断完善。下一步要做的就是请来几位出色的坐堂大夫。在京城，宝信堂的名气及不上古生堂、广明堂等几家老字号，所以有名气的大夫也不愿到这里坐诊。而这些老字号也在等着看宝信堂的笑话，药堂请不到优秀的坐堂大夫，那就相当于酒铺中的脚垫不入流。所以他们并不认为慕云舒一个女子能翻出什么水花。慕云舒连着拜访了几位老大夫，都被无情拒绝了。这些名医脾气都很古怪，不是嫌弃宝信堂的名声匹配不上他们的身份，就是不想跟着一个女东家。总之事情进展的并不太顺利。穆乐池见妹妹如此辛苦，整个人又瘦了一大圈，心中很是着急。可惜自己是个半吊子，书没读好，医术也没学好，完全帮不上妹妹。想到二叔临走时对小妹的嘲讽，让小妹折腾够了就给她去信，穆乐池心中又急又火，嘴上都长了2个火疙瘩。这日穆乐池垂头丧气的带着吴小芝坐在秋水胡同里，修义皱着愁眉对穆乐池道：穆大哥，如果宝信堂的生意没办法变得很好，先生是不是就要跟你们回陇西了？其他几个孩子也都眼巴巴的看了过来，他们偷听到了翠玉姐姐几人的谈话，知道先生现在可能需要很多银子救急。玉容之虽然能赚些银子，但配置这玉容之的药材十分稀有，没办法大量调制，所以一时半会凑不够先生需要的银子。如果凑不到银子，先生是不是就要被逼着回陇西了？他们能感觉到穆夫人并不喜欢他们，如果先生回陇西，他们可能永远都无法再见到先生了。穆乐池看着几个孩子含在泪水的眼睛，心中难受的不行，立即伸出手将几个小脑袋扭向他看不见的地方。这不是你们几个该操心的，好好读你们的书就是了，这种事由我们大人来解决。听到穆乐池自称大人，几个孩子全都嘟起了嘴，一个劲摇头叹气。穆乐池，他是没用了点，也不至于被这几个孩子这般嫌弃吧？我要是再长大一点就好了，我现在就去学医，以后就能帮得上先生了。修义锁着眉头郑重道：我也可以，我要成为一名出色的女医，帮先生研究出更多赚钱的方子。千宁也道：修明自觉没这方面的天赋，想了想说道：修齐脑子灵，可以给先生算账，我和修培长大后能给先生看门护院，不让他被人欺负。看着几个孩子在想尽办法帮助妹妹，穆乐池颇为动容。妹妹说的不错，
不去想怎么能办到呢？他是没什么本事，但总要做出一点尝试。他的眼神逐渐变得坚定起来，站起身对几个小萝卜头道：“我不会叫你们先生去做自己不喜欢的事，也不会叫你们跟他分开。现在开始，都给我好好读书去。”把孩子们都赶回了院子。穆勒池回房间翻找了一会儿，不知拿着什么东西出了门。穆勒池走后，宝珠跑到铺子的隔间里，与穆云舒说了刚刚的事。听到大哥又打起了精神，穆云舒笑笑，不必管，也许咱们的难题很快就会被我大哥解决了。小姐如今的难题是要请一位德高望重的大夫坐堂，难不成大少爷几日的功夫就能成为一名神医吗？宝珠心中打鼓，并不看好那不靠谱的大少爷，但小姐都这般说了，她也就不再多嘴。这个月的面支已经预定了出去，余下来的几日，宝信堂明显冷清了下来。穆勒池不再跟孩子们玩闹在一起，而是早早就出了门，谁也不知他去做什么了。岑夫子已经被请了回来，记明堂还没修好前，他就在铺子的后院教孩子们读书。这日傍晚，翠玉看着伏案计算银钱的小姐，心疼的寻了件外衫披在了她身上。尽管小姐这般努力的赚银子，想要补上老爷那边的窟窿，好像还差了不少。最重要的是，陇西那边的宝信堂口碑有了争议，尽管老爷一直在弥补，但这2个月所有铺子都是亏空的。如此恶性循环下去，想要翻身真的不易。刚跳出楼家那个火坑，又有一座大山压过来，小姐真的是太难了。对了，小姐，我托了催收去楼家讨了您的嫁妆，您的大部分嫁妆他们凑不齐，就折了银子。二爷把西武街的宅子卖了，凑了3万两，被其余人分走了一些，剩2万余两都交给了奴婢。这件事翠玉还是挺意外的，她没想到楼鹤云对偿还小姐嫁妆之事这般痛快。想到昨日见到楼二爷的样子，翠玉心中唏嘘。只不过半月没见，他两鬓竟生了白发，一脸青黑色的胡子，完全看不出从前的清俊模样了。这还不算什么，因为被罚了20几杖，不知怎地竟伤到了筋骨，现在走路有些跛。小姐见到他都未必能认出他来。不知道楼二爷沦落到这个地步，有没有后悔那般对待小姐？第159章说曹操就到。翠玉觉得小姐这段日子实在太累了，便主动说起了楼家的情况，想让小姐的心情放松一些。除了二爷偿还的银子，蔡大奶奶从您这里拿走的东西也追回来了一些。您不知道，崔寿人去蔡家时，许多百姓在一旁看热闹，听说蔡大奶奶剥削了您不少嫁妆，都在蔡府门口看笑话。要不是蔡大奶奶有了身孕，蔡大人估计早就把她赶出蔡府了。听到娄燕婉的事，穆云舒手上的动作顿了顿。蔡府现在这般安静，看来娄燕婉做的那些事还没有被蔡一德发现。穆云舒将手中的毛笔在鼻子上敲了敲，他要不要帮娄燕婉呢？这样安静下去可就不好玩了。正思考着，铺子门口突然传来一声刺耳的笑声，让穆云舒不由皱了下眉头。弟妹，瞧瞧你，铺子重新开张也不说告诉大姐一声，虽然你搬出了娄府，可咱们还有情分在啊。看到来人，翠玉瞬间拧起了眉，还真是说曹操就到啊。娄燕婉今日穿着菱纹菊花夹裙，外头罩了件素色被子，穿着已经不如之前招摇，嘴角还有些淤青，显然过得不太顺意。进门后，他就迈着碎步朝侧间走了过来，完全无视一脸怒容的翠玉，熟络地坐在了穆云舒身边。穆云舒将账本合上，冷道：人有脸，树有皮，蔡大奶奶没脸没皮不要紧，可我与你哪来的情分？见穆云舒表面功夫都不肯做，娄燕婉满脸的尴尬，却还是要忍着怒意笑道：云舒，我知道是我们娄家对不住你，可该给你的一点也没少不是，你也不能总揪着过去不放。而且我这次来是专程跟你道歉来的，贺云已经受到了惩罚，也真心悔过了，你就不要再生气了。穆云舒太了解娄燕婉了，她的无耻总是能超越别人的认知，碰她一下都会惹一身骚，她可不耐烦跟娄燕婉纠缠。你用不着给我道歉，你们欠我的我讨回来就是了，我与你也没什么好说的。他站起身对翠玉道：铺子打烊前还有人不走，当贼匪处理了就是。娄燕婉本是来求和的，看到娄家如今的情况，她怎能不急？寻思道了歉，穆云舒消了火，也就能回心转意了，毕竟他从前可是对贺云死心塌地的。可穆云舒连话都不让他说完就要赶他走，实在让他憋屈。弟妹，你不能这般狠心啊，你现在就是在赶尽杀绝。你看看贺云都成什么样子了，一日夫妻百日恩，你好歹给他留条活路啊。再说了，男人嘛，一时做错事在所难免，不就稀里糊涂的跟楚氏那贱人睡了一晚上，那都是楚氏不守妇道勾搭的。云，他如今真的知道错了，为着你日日喝得昏天暗地的，你行行好，可怜可怜他吧，就算你不与他和好，也好歹去看看他。娄燕婉知道如今在穆云舒这里硬的不行，只能用软的，瞧着门外还有人路过，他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痛哭道：弟妹，算我求你了，大姐给你跪下了还不成吗？你看你骂也骂过了，气也出了，就跟我去看看贺云和母亲吧，母亲现在病得很重，日日念叨着你，
你哪怕给他一个当面与你赔不是的机会也好啊。慕云舒会跟二弟和离，就是因为二弟没有碰过他，只要把慕云舒骗回娄家，他自有办法让他再出不了娄家的门。其实他也不想管娘家的事，可老三总是没完没了的找他要银子，不给银子就开始耍混，他也真是被做怕了。还有东珠那边的事一直没有消息，他心中不踏实，怎么都不能放过慕云舒这个摇钱树。娄燕婉的声音极大，很快就引来了不少围观的百姓。看到小腹隆起的娄燕婉跪在地上声泪俱下，百姓们都低声议论了起来。这不是蔡家那位大奶奶吗？她怀着身孕，怎么还给穆娘子下跪啊？好像因穆娘子跟娄二爷和离，娄夫人一病不起，现在想见穆娘子一面，穆娘子却不肯去。穆娘子这心肠也太狠了些，怎么说娄夫人也是穆娘子的长辈，在一起生活了那么多年，怎能没一点感情？错是娄二爷犯的，怎么连长辈也一起埋怨起来？得饶人处且饶人，做女子的还是要温柔善良些的好。慕云舒听到这话，笑着走了出来，盯着那说话的妇人道：这位夫人心善，要不你与夫君和离，嫁去娄府拯救娄家人如何？有你这样善良的女人在，娄家那群可怜人一定会慢慢好起来的。慕云舒也不恼，声音不虚不急，十分的悦耳。周围人听了后都忍不住大笑起来，对着刚刚说风凉话的女子一阵冷嘲热讽。真不知哪里来的活菩萨，什么也不知道就给人扣帽子。那娄夫人早就知晓娄二爷在外头有私生女，帮着儿子欺骗穆娘子，穆娘子只是要回自己的东西，没报复他们，已经是仁慈了。这蔡大奶奶要是真觉得抱歉，就不该当着咱们这么多人的面儿给穆娘子下跪，说白了不就是逼着穆娘子心软呢？穆娘子，你可千万别去扶她，若她肚子里的孩子出了什么事，那可就说不清了。听着秋水胡同邻居们的话，慕云舒心中暖暖的。这世上不是所有人都黑白不分，大部分人都是善良可爱的。娄燕婉被众人说的脸色一阵青一阵白，跪也不是，站也不是，气得手都有些发抖。就在这时，后堂有人匆匆走了过来。怎么了？可是有人闹事。翠玉瞧见是穆乐池，一脸怒意的冲了出来，忙走过去跟他解释道：没事的，奴婢这就把人赶走，您累了一天，回后面歇着吧。他们这大少爷的脾气实在算不得好，翠玉真怕大少爷知道是娄家人过来捣乱，忍不住会上手教训娄燕婉。这女人怀了身孕，要是在药铺出了什么事，定会生出些不必要的麻烦。小姐说她有办法整治娄燕婉，就不要让大少爷趟这趟浑水了。这般想着，翠玉就拉着穆乐池又回了后院。娄燕婉看着被翠玉拉进去的男子，眉头不由皱了起来。她正想起身仔细瞧瞧，身前就多出了几个药铺的伙计。第160章不能怪她不义。几个伙计面色不善地盯着娄燕婉：你这女人到底走不走？不走我们可就不客气了。娄燕婉怎么说也是官夫人，怎么能被这些低贱的伙计碰了身子，气得不得不从地上站起身，咬牙看着慕云舒道：慕云舒，你把娄府逼成这样，你觉着自己就会有好日子过了？你在外头抛头露面，就是下三滥的商女，以后没人会再娶你，你最后也只会沦落为一个下贱的妾室，根本不可能有更好的人家接受你。你还不如趁早跟我回娄家。不是所有人没有男人就会死，我不需要任何人接受我，没人有这个资格。慕云舒话音一落，竟有人拍手叫起好来。说得好，你们这种只知吸人血肉的臭狗屎，别再来沾边了。对，要点脸就别再来自讨没趣，虽然你们娄家也没什么脸可丢的了。快滚吧，别脏了我们秋水胡同，我们秋水胡同不欢迎你们娄家人。对，滚出去，滚出去！在众人的谩骂声中，娄燕婉只能在丫鬟的保护下灰溜溜离开了宝信堂。她本来是想煽动百姓们的情绪，逼着慕云舒去娄家，让慕云舒和弟弟重归于好，没想到竟然是这样的结果。这些个蠢货们真以为慕云舒是什么贞洁烈女，她这般毫无留恋的离开娄家，莫不是攀上了什么高枝儿？上了马车，娄燕婉越想越不对劲。刚刚那个穿着一身锦衣的青年男子是从后院过来的，慕云舒的后院怎么会有陌生男人？难道是慕云舒早与这个富家子勾搭上了，所以才想方设法的跟贺云和离？要是慕云舒不忠在先，那他们娄家根本不用背负那么多骂名。娄燕婉掀起车帘，一脸阴鸷的看着渐渐远去的宝信堂，眼里都是算计。既然慕云舒不仁，那也就不能怪他不义了。等娄燕婉的马车走远，秋水胡同的百姓们才打算离开。有人笑着对慕云舒招呼道：穆娘子，以后有事跟大家招呼一声，咱们住一个巷子就是一家人，绝不让你吃亏。没错，你的事我们都听说过，娄家那些混蛋休想在咱们面前欺负你，你放心开你的铺子。看着这些质朴的邻里，慕云舒的心好似被温热的水浸湿了，弯着眉眼对众人道：今日多谢大家帮忙，以后秋水胡同的乡亲来宝信堂瞧病只收药钱，不收诊费，大家口渴了路过宝信堂也可以进来喝些药银子，都是不收钱的。慕云舒知道远亲不如近邻的理儿，邻居处好了比手足还亲。大家听了自然很高兴，全都笑着应了，然后就陆陆续续的回家去了。
大家走后，伙计们才拿起门板，将铺子的窗子挡住，准备关门。翠玉简单收拾了一下屋子，这才扶着慕云舒朝后院走去。小姐，奴婢觉着蔡大奶奶可能还会纠缠咱们，再来这么2次也够膈应人的。慕云舒也没想到蔡义德竟这般蠢，这么久都没发现娄燕婉的秘密。既然如此，他只能再推这2人一把了。你明日寻2个人，照我说的去做。几人回到后院后，穆乐池才知晓刚刚来宝信堂闹事的人竟是娄鹤云的长姐，气得他抬腿就要朝外追去。妹子都跟那渣男和离了，这女人竟还敢来恶心他妹子，不给他们点教训，真以为他们姓穆的好欺负。他正气冲冲朝门外冲去，身后的一名老者就沉着脸道：你要这般心浮气躁，趁早断了跟老夫学医的念想。听到老者的声音，慕云舒朝老者问候了一声：阁老。这位老者正是阁老大夫。翠玉听了阁老的话很是惊讶，大少爷竟要与阁老学医吗？他急忙朝小姐看了过去，却没有在小姐脸上发现惊诧之色，好像这一切都在他的预料之中。翠玉恍然，怪不得小姐一直没请到合适的大夫，也没有多着急，看来小姐早就想把这件事交给大少爷去做了。大少爷平时总是嘻嘻哈哈的，但其实他们都瞧出大少爷在用笑容掩饰自己的失落。大少爷书读不好，也没办法帮家中赚银子，还总是被夫人责骂，嫌弃他没出息。其实这样的他比谁都痛苦吧。这个时候，如果他帮小姐完成了困住小姐的难题，应该会重拾信心，努力去做好自己想做的事情，不会再把自己困在自卑的情绪中无法自拔了。瞧着大少爷那消瘦了一圈的脸颊，便知道这2日他定是没少被阁老刁难。可为了宝信堂和小姐，大少爷都挺过来了，眼神中的光都坚定自信了不少。见到这样的大少爷，宝珠也很高兴，笑着说道：大少爷，恶人自有恶人磨，碰那种人脏了咱们的手，这事您就别管了，那女人过不上几天好日子的。闻言，穆乐池皱眉停下了脚步。他并不是爱惜自己的羽毛，只是想到如果自己冲动，定会给小妹惹麻烦。他已经够没用的了，万不能再给小妹惹事。阁老爷捋着胡须冷声道：只知道逞匹夫之勇，如何能帮你妹子撑起宝信堂？你以后若成为一方名医，不知有多少人会来求你，那时候想帮你妹子出气还难吗？穆乐池俊脸红了红，是徒儿鲁莽了。阁老又哼了一声，看在你这几日用心伺候老夫的份上，老夫就留在宝信堂几日，可丑话说在前头，如果宝信堂没办法在明年春日挤进药行正店，老夫绝不会在这里浪费时间。京都商行里每一行都分为正店和散店，以酒行为例，京城有36家有资格酿酒的正店，其余角店只能从正店里购进酒水拿回去售卖。京城药行如今只有6家正店，这几家药铺可收学徒制成药，宫中收购药材也会优先选择他们。说白了，正店就是得到了官府认证的字号，正店的东家在行会里拿的都是金字腰牌。不用阁老说，这也是慕云舒的目标，只不过想要成为正店绝非易事。每年春天，行业里都会举行素问大会，大大小小的医馆都会带着自己家医术最精湛的大夫前来参会。素问大会上，各药堂会比试医术、药材质量、司药师识别药材的能力等等，在这些比试中达到指定要求，才会得到官府认可，成为药行正店。这件事很难，可慕云舒并没有被这个要求吓到，郑重对阁老道：阁老放心，我与阿兄定会全力以赴。第161章天塌下来，由我顶着。阳光肆无忌惮地洒在慕云舒的侧脸上，将他整个人镀上了一层金色。那肩膀明明如此纤细，却似能划破血肉，展出一双翅膀。这样的妹妹让穆乐池心头血液都在翻涌，妹妹都可以挣脱泥潭，向阳而生，他又有什么资格退缩呢？这般想，他也朝阁老长揖到底：师傅，我一定会竭尽全力，让宝信堂成为药行翘楚，济世救民，百世流芳。看着这兄妹俩，阁老眼底闪过一丝欣慰。他知道自己提出的条件有多么苛刻，云舒丫头能让宝信堂在这么多老字号中生存下来已经很不容易了，可求高者居中，求中者次之，不逼这2个孩子一把，他们怎么能成事呢？老穆曾经没有做到的事情，也许他这2个孙辈可以替他达成，100年后他去见老友，可算能有与他炫耀的事了。心里虽然这样想，脸上依旧是那副刻板严厉的样子，冷冷对穆乐池道：说得好听，老夫等着你们打退堂鼓。穆云舒知道葛老嘴硬心软，并不介意他说的话，陪着老头在铺子里转了转，将葛老提出的意见都记录下来，这才送葛老离开了宝信堂。葛老走后，穆云舒才笑着看向穆乐池：大哥，你是怎么说服葛老的？穆乐池挠了挠头，很小的时候他曾经见过葛老一面，知道他是祖父的朋友，这次来到京城，他并不认识其他人，只能去求这位祖父的故交。本想用祖父的遗物来打动葛老，不想葛老竟不看这些，一直在给他出难题考教他。他又是盐药，又是给葛老揉肩捏腿，最后稀里糊涂的就磕头拜了师。他现在的心情是既激动又有些复杂，
并不确定自己能不能与妹妹一起撑起宝信堂来，但已经跨出了这一步，就没有后退的理儿。笑着看着妹妹道：“你大哥出马，一个顶俩，以后有什么事别自己扛着，大哥比你个子高，就算天塌下来，也让我先顶一会儿。”说着，他还颇为得意地拍了拍自己的肩膀，还以为妹妹会嘲笑他几句，不料妹妹却是十分认真地点了点头，对他道：“好，那以后就多靠大哥了。”宝信堂对面的茶楼里，阿四看见阁老高高兴兴坐上马车离开，对莫归道：“爷，奴才怎么觉着您不去求阁老，阁老也会答应穆大少爷来宝信堂帮忙呢？”阿四都看出来的是莫归怎么可能看不出来，阁老头是故意拖这几天考验穆大少爷的同时，也卖他一个人情，他这是多此一举了。阿四见自家爷不语，也就不提这事了。看着爷眼底的乌青，他坐下来对莫归道：“爷，您这几日查案都没好好休息，停下来还惦记帮穆娘子寻大夫，这样下去您身子吃不消的，您还是快回去休息吧。”闻言，莫归耳尖忽地红了，他只是顺手为之，怎么就惦记了？懒得跟阿四争辩，他蹙眉道：“那些贵王余孽会刺杀从冀州流入京城的孩子，很有可能与大皇子的事有关，修义那几个孩子应该是被盯上了，你派人注意一些。”阿四知道这事很重要，忙应道：“爷放心，奴才记住了。”莫归又将手指在桌案上敲了敲，尽快帮祖母将记名堂开起来，没准能调到更多线索。是。从宝信堂离开后的娄燕婉并没有回蔡府，而是让车夫带她去了西城。这一带住的都是京城最穷困的人家，虽是良籍，但终日早出晚归的务工，过得还不如大户人家的丫鬟体面。巷子里的路也没人修，全是污水和垃圾，待久了会叫人作呕。娄燕婉忍着不适走进巷子，踩了一脚的泥，才来到了许氏等人搬进的破院里。院子的门都是歪的，轻轻一推，差点就掉了下来。刚一进门，就见一个妇人蹲在院子里浆洗衣裳，盆里的衣裳跟小山一样，还没等洗出来几件，一老妇又抱着一个大桶堆在了妇人面前。要是不仔细瞧，娄燕婉都认不出蹲在地上洗衣的女子是她那样貌出众的大嫂楚曼娘。不过大半个月，这人怎么就憔悴了这么多？吴妈妈听到声音朝门口看了过来，见是娄燕婉，她还颇为意外。娄家出事后，这大姑奶奶可是能躲就躲，这还是第一次主动登门。姑奶奶，您终于来了，夫人都念叨您好多天了。吴妈妈不再管楚曼娘，走过来扶着娄燕婉进了屋。外头的味道不好闻，屋子里更是一股子怪味儿。娄燕婉一进门就忍不住捂住了鼻子。吴妈妈叹了口气，说道：“夫人上次倒下后就再起不来身了，有时候自己就撒在了被窝里。奴才们挣点碎银子给人浆洗衣裳，实在顾不得给夫人不停换衣。夫人才40岁啊，老奴真是替夫人着急。大姑奶奶，您快想想办法给夫人瞧瞧病吧。”听到母亲竟病到这种地步，娄燕婉眉头皱得更紧了。给人治病比任何事情都浪费银子，她现在哪有那么多银子？这时候她想起穆云舒说母亲的病就是懒的、馋的，便低声对吴妈妈道：“之前不是请过大夫，说只要少吃点，多动点，母亲就能好起来。你以后少给母亲吃东西就是了，会慢慢好起来的。”听了这话，吴妈妈眼底闪过一丝讥讽，但嘴上却没有反驳，只应道：“是，老奴省得了。”屋子并不大，分东屋和西屋2间房，东屋大一些，留给女人们住，西屋住着娄鹤云和娄凤鸣兄弟俩。现在兄弟俩都不在家，只有许氏躺在东屋的床上，可能是听到了大女儿的声音，他伸着脖子朝门口看了过来。见到大女儿，许氏好像见到了主心骨，眼角不由自主地滑下了一滴眼泪。婉儿，婉儿，他说话不太利索，叫了2声后就流了一枕头的口水。看到许氏这个样子，娄燕婉甚至不想上前一步，走过去坐在床尾处，皱眉道：“母亲，你怎么把自己弄成这个样子了？”第162章奸夫淫妇，逍遥快活。许氏看着离自己那么远的娄燕婉，心里头咯噔一下，连大女儿都在嫌弃她吗？这让她不由想起了穆云舒。大前年她得了风寒，也不算如何严重，刚嫁进娄府的穆云舒衣不解带的在她身边伺候着。那时候她不觉得如何，做人子女的不都该如此？更何况穆云舒能嫁给她进士出身的儿子，当然得全心全意伺候他。可这次她病倒，几个儿女没一个守在她身边，她拿命宠着的3子甚至连屋子的门都不会跨进来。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他甚至想不通，他们家怎么就一下子落魄至此？不就是多买了些贵重料子，多吃了些稀奇的吃食，怎么一张张单子赊下来就把娄家给掏空了？他的梨花木鎏金宝相缠枝大床，牙雕3阳开泰图插屏，祖母绿镯子，见那些心爱的物件一件件远离自己，简直比用刀戳他心窝子还难受。在这破院里住了一段时间，许氏的心终于慌了。那老神仙难道是在骗他？不少说他2人会娶到贵人飞黄腾达，他儿的贵人再不来，他怕是撑不到娄家复起的那日了。你可找到好住处，带我们离开。
许氏口齿有些含糊不清，但仔细听还是能听出他在说什么。娄燕婉皱了皱眉，母亲，哪有那么容易啊？你也知道我在婆家的处境，因着二弟那丑事儿，夫君差点把我休掉。我现在跟他提给你们找住处，那不是火上浇油。蔡家若真把我休了，还有谁能帮你们？贺云，他是被楚氏那贱人害的，他根本没想过主动碰那贱人。许氏气得直咳嗽，溅了娄燕婉一身口水。娄燕婉皱眉又退后了一点，叹气道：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不管二弟是不是主动的，这事儿都发生了。他知道二弟做的这事后，也被狠狠震惊到了。要命的是，二弟那糊涂虫觉着这一切都是他的错，不忍处置楚曼娘。这个时候还做什么君子？把过错都推到楚曼娘身上，才能挽救他们的名声啊！长长叹了口气，娄燕婉又看向许氏道：母亲，娄家现在这个样子，就算女儿想帮衬，也是有心无力。不过女儿倒是有一个办法，能叫你们过上以前的日子。听娄燕婉的前半句话，许氏还有些恼怒，但听到后半句后，已经顾不得生气了，将眼睛瞪得大大的，生怕错过了女儿的话。你说。娄燕婉看了吴妈妈一眼，想到等会还有用得着她的地方，就没有让她出去，接着对许氏道：母亲，您可知我今日见到谁了？许氏皱眉摇头，不喜欢娄燕婉这个时候还与她卖关子。娄燕婉低声道：我去见二弟妹了，她现在那宝信堂生意好得很，一瓶面脂能卖到10两银呢。想到这儿，娄燕婉就生气，当初慕云舒还说她的药铺不赚钱，怕是那个时候就勾搭上了那个奸夫，所以才不肯给他们花银子了。许氏听娄燕婉提起慕云舒，呼吸更加不顺畅，胸口不住起伏，咬牙道：你提那个祸害作甚？他是祸害，可他也有银子啊。母亲，我今日不止看见了慕云舒，还在他的铺子里看到了一个陌生男人，他竟敢不守妇道。许氏气得脸都白了，那贱妇居然敢对不起他的儿子。一旁的吴妈妈听到这对母女的对话，简直无语极了。穆娘子已经与二爷和离，就算她与别的男子在一起，也跟娄家没有关系，夫人有什么资格生气？可她并未作声，她想听听大姑奶奶这又是在打什么主意。果然没过多久，娄燕婉就再次开了口：母亲，楚氏那贱人虽然可恶，可她的话也不是没有道理。那日怎么就那么巧，二弟要带着她离开他们，就被人给堵住了？您说这事儿会不会是慕云舒设计的？他为了跟姘头在一起，毁了娄家，毁了贺云，还顺利拿回了自己的嫁妆，这慕氏的心机也太深沉了。毒妇啊！许氏一直没想通慕云舒为何那么决绝的要跟儿子和离。儿子要财有财，要貌有貌，只是犯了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慕氏怎么就非要和离不可？现在他算是明白了，原来那毒妇不甘寂寞，早在外头有人了。是谁？那人是谁？绝不能让这奸夫淫妇逍遥快活。许氏恶狠狠的道：那是自然。娄燕婉认同地点点头。不过母亲，慕氏要是肯将手里的铺子和要回去的钱财都吐出来，咱们不如给他一个回到贺云身边的机会，现在跟他闹个鱼死网破，对咱们也没有好处。许氏不是很情愿，可想到终日酗酒的二儿子以及那漏着风的屋顶，只能咬着牙道：便宜那毒妇了。大姑奶奶，您想怎么做呀？一旁的吴妈妈听得心惊，总觉着娄燕婉要对穆娘子不利，忍不住问了一句。娄燕婉看了吴妈妈一眼，沉吟片刻，朝她招了招手，在吴妈妈耳边低语了2句，说完后才笑着道：吴妈妈，你照我说的去做，娄家好了，你也不用过这苦日子不是？吴妈妈抖了抖唇：老奴未必能完成您的吩咐，老奴与穆娘子也没什么过深的交情啊。娄燕婉脸色慢慢转冷：吴妈妈，母亲顾念你相伴多年，才没把你发卖出去，你可不能吃着盆里的，还惦记着锅里的，两头都想讨好。怎么会？老奴不敢。吴妈妈身子抖了抖，心里生出了一种不祥的预感。果然还没等到她想出借口拒绝，就听娄燕婉继续道：我知道你儿女被卖到外头的庄子上，这么好的去处，你怎么不拉别人一把？吴妈妈猛地抬头朝娄燕婉看去，没想到大姑奶奶居然把这事查了出来。她小腿抖得厉害，一时间不知该如何为自己辩解。大姑奶奶，老奴好了，我不想听你说那些有的没的。既然慕云舒待你不同，说明你肯定可以接近他。你若把事情办好，我会把你儿女接回来与你团聚，若做不好，我10点银子让他们去更差的地方也不是不可能。第163章不为5斗米折腰。吴妈妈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去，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大姑奶奶，您高抬贵手，不要难为我那2个可怜的孩子。你求我不如求你自己，你儿女以后能过上什么样的日子，都看你自己的选择。娄燕婉起身去扶吴妈妈，妈妈看着我长大，我怎么会坑你？你帮我把弟妹找回来，你的日子也会更好过些啊。记得把自己弄得惨一些，弟妹见着你定会心存不忍，一次不成，想办法多去几次，总会成的。吴妈妈知道自己没有退路，咬了咬牙，颓然的点头道：
老奴尽力而为。娄燕婉见说服了吴妈妈，心中很满意，又坐了一会儿就起身离开了。出门后就在院外看见醉倒在泥地里的娄鹤云，他一身的酒气，脸上蓄满了胡子，看上去极为邋遢。看见娄鹤云这样子，娄燕婉恨不得踹他两脚。二弟，你怎么能喝成这样？我不是叫你先去城郊码头给人记记账，好歹也有一份收入啊。娄燕婉伸手要去扶娄鹤云，却被娄鹤云给推开了。记账？我乃同进士出身，你叫我去给人记账，还要被那些蠢货呼来喝去，我死也不会为五斗米折腰的。娄燕婉被气个倒仰，她舍了脸面才给弟弟求来了这么个差事，她竟说不干就不干了。要真指望他养着一大家子，这一家子估计要被饿死。他又上上下下打量了二弟现在的样子，越发的嫌弃，扯着他的衣袖道：你这个样子如何重整旗鼓让娄家好起来？就算给你这个机会，你都抓不住。现在别说慕云舒，连他都看不上他这个二弟了。都已经这样了，还有什么机会？娄鹤云扶着栅栏缓缓站起身，丢了魂一样的往家里走。怎么就没机会了？不就是丢了官吗？只要有人有银子，还愁没办法把日子过起来？娄燕婉实在不耐烦再与这弟弟说道理，只冷声道：你要是还想好好过日子，就给我振作起来，不然我有机会让慕氏回来，他看到你这德行也得被你吓跑。听大姐提起慕云舒，娄鹤云那死气沉沉的眼睛终于有了一些反应。大姐，你什么意思啊？什么叫能让云舒回来？见弟弟终于有了感兴趣的事，娄燕婉哼了一声，说道：现在知道急了，当初怎么就那么死心眼，怎么也不肯碰人家慕氏？你若早与他生个一儿半女的，他怎么舍得离开？娄鹤云确定大姐是在跟他说云舒的事，摇了摇头，努力地驱走脑袋里的醉意，拉着娄燕婉道：以前是我被猪油蒙了心，是我辜负了他的好，大姐，云舒是不是让你给我捎了话？我就知道他不会对我一点情意都没有的，我就知道。看着忽然就开心起来的娄鹤云，娄燕婉心中甚至生出了一丝不忍，不忍告诉弟弟慕云舒，那女人根本就不要他了。娄燕婉叹了口气，思索片刻后对娄鹤云道：你们4年多的夫妻，怎么可能说断就断了？你好好收拾一下，等我把事情处理好，带你去见他。不过你得答应我，不管发生什么，你都要听我的，知不知道？好，我听大姐的，什么都听大姐的，只要再让我看云舒一眼也好。娄鹤云立即用袖子抹了脸，把自己脸上的泥水擦掉，好让自己看上去精神一些。行了，我知道了，这几日不准再喝酒了，不然我也帮不了你。娄燕婉气道：好，不喝了，只要云舒能回来，我绝不会再喝了。娄燕婉走后，娄鹤云有些激动地将手中酒坛远远地扔了出去，这才扶着栅栏蹒跚地进了家门。因为阁老的加入，来宝信堂寻医问诊的百姓多了起来，宝信堂的生意真正意义上的有了起色。忙碌了1日，药堂里的众人都没闲着过。等送走最后一个客人后，宝珠这才揉了揉发酸的肩膀，准备关门，却在门口瞧见了一个熟悉的面孔。吴妈妈。宝珠惊讶地唤了一声，实在没想到吴妈妈会变成这个样子。吴妈妈长相虽然不出众，但之前脸上有肉，看上去颇为和善富态，现在脸颊都凹进去了，脸上还有伤，一看便知过得很不好。吴妈妈之前对他们态度算是不错，见她这个样子，宝珠于心不忍，便将人唤了进来。吴妈妈，你怎么来了？吴妈妈眼睛一红，叹气道：宝珠姑娘，我也是被逼到绝路了，否则我也没有脸过来寻慕娘子。两人在外面站了一会儿，宝珠才将吴妈妈迎进了门。小姐已经回了后院，宝珠便带着吴妈妈穿过了宝信堂，来到了后面的院子。瞧吴妈妈这般狼狈，宝珠忍不住问道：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娄家就算将产业都变卖了，也不至于到吃不得喝不得的程度吧？吴妈妈叹气道：宝珠姑娘有所不知，因为二爷不忍处死楚曼娘，已经被娄家除了族，从娄家分到的产业并不多，都被那些讨债的要去了。现在二爷日日喝酒，夫人还要喝药，娄家已经是山穷水尽，全靠我们几个做浆洗维持。说话间，两人已经走到了慕云舒的院子。这个时候，慕云舒正拿着剪子修剪着院子里养的花草。吴妈妈看到这情形有些愣神，一段日子未见，慕娘子好像又变得不一样了。如今的慕娘子像是一块去了粗皮的美玉，美得剔透耀眼，甚至让人舍不得一开眼。听到脚步声，慕云舒抬起头朝吴妈妈看了过来，眼神中并无惊讶。吴妈妈来了，她淡淡唤了一声：宝珠，扶吴妈妈坐吧。宝珠应了声是，立即拿了个垫子放在了院子里的石凳上，让吴妈妈坐了下来。可是遇到了难处。听到慕娘子的询问，吴妈妈一颗心瞬间陷入挣扎之中。大姑奶奶如今还是官夫人，她要是不按她说的去做，她的儿女可能真的回不来了。可她又没办法昧着良心帮大姑奶奶去害慕娘子，毕竟娄家散了的时候，只有慕娘子向她伸出了援手。站在那里挣扎了好久，吴妈妈咬了咬唇，缓缓跪在了地上。
第164章见命也有2两硬骨头。看吴妈妈跪下，慕云舒也没有说话，只看着她，想听她说些什么。吴妈妈跪下身的那一刻，其实还在犹豫，可看到慕云舒那双清澈的眼睛后，忐忑的心好像被瞬间抚平了一样，整个人也冷静了下来。穆娘子，老奴对不住您，我是被大姑奶奶逼来的。吴妈妈将娄燕婉那日去看许氏的事情说了一遍，最后捏着衣摆道：大姑奶奶拿老奴的儿女做要挟，老奴才不得不听了她的话。慕云舒让宝珠将吴妈妈扶起来，声音和缓地道：吴妈妈把这件事告诉我，不怕蔡大奶奶报复你？吴妈妈当然害怕，否则也不会那么挣扎了，可她总要做出选择。老奴愚笨，穆娘子帮了老奴那么多，老奴也没有能力保护好儿女，但经历了这么多，老奴总算是看清了夫人和大姑奶奶的为人，我就算为他们做事，孩子们也未必能得到好结果，最后出了事，出来担责任的只会是老奴，老奴还不如把事情跟您说了，也算是对得起您的恩情。吴妈妈说着，忍不住流出泪来。她身份低贱，没那么多选择的权利，可贱命也有2两硬骨头。既然横竖都没好下场，不如按照心意选择一回。慕云舒点了点头，继续问：他想让你从我这里拿走一样东西？是，不过用来做什么，老奴也不清楚。吴妈妈回道。吴妈妈不知晓，慕云舒却已经猜出来了。他喝了口茶，将茶盏放到一旁后轻声道：这次你先拿些药膏回去，把手上的伤涂一涂，天气一日凉过一日，仔细把手冻坏。至于他让你拿的东西，等你再来2次，我再交给你。吴妈妈惊讶地看着慕云舒：穆娘子，大姑奶奶定是想对您不利的，您为何还要让老奴将东西给她？慕云舒并没有回答吴妈妈，而是让宝珠帮吴妈妈装了几块点心。宝珠包好点心交给吴妈妈后，对她道：其他的事情你就不用管了，只管照我家小姐说的去做。吴妈妈心中疑惑，却也没有再问。穆娘子是想让娄燕婉以为她的计划很成功，那她就照做便是。在穆家小院小坐了一会儿，吴妈妈便离开了。宝珠将人送出门，回来后越想越气，一个劲骂娄家人下作阴损。得亏吴妈妈还算有良心，不然这次小姐又不知道要怎么被娄家人算计了。翠玉听了后，无奈点了一下宝珠的额头。小姐怎么可能被娄家人算计呢？若小姐不想被人查出吴妈妈儿女的事，有的是办法的。宝珠被翠玉说的头晕。你的意思是，小姐早就预料到娄家人会利用吴妈妈来对付咱们？是不是我不清楚，但小姐绝对有这个防备。好在吴妈妈拎得清，不过即便吴妈妈不说实话，也不会影响到结果。慕云舒修剪好盆栽后，将剪刀放到了一旁，这才对翠玉道：叫你安排的事情可安排下去了？翠玉点头，放心吧小姐，奴婢都办妥了。翠玉办事慕云舒很放心，想了想他又安顿道：估计过不了几日，娄燕婉就会再次过来，到时候你们记得带孩子们出去走走，别误了孩子们的眼睛。在吏部上职的蔡义德这些日子眼皮一直跳个不停，娄家的事情让他在同僚面前抬不起头，那东珠的事更是让他心里极不踏实。他上峰的夫人跟着娄燕婉投了不少银子，可这批货却迟迟未到，他觉着卜大人看他的眼神越来越阴沉了。好不容易等着散了职，蔡义德急急忙忙就离开了衙门，生怕撞上几个上峰。回去的路上，蔡义德心情也是极为烦躁，坐着轿子与轿外的长随低语道：聚宝斋的那批东珠怎么还没有到？娄氏那蠢货不会被人骗了吧？长随知道老爷在心烦什么，因为这事老爷没少跟夫人吵架，若不是夫人怀了身孕，老爷估计又会把夫人打得出不了门了。可他一个做奴才的，哪里懂这些，只能支吾道：奴才听说聚宝斋背后东家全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应不会因着这点银子诓骗夫人吧？两人正说话时，轿子突然一歪，蔡义德的头差点没撞到轿子上。他本就心烦，暴躁的吼道：怎么回事？轿子都抬不好吗？轿夫立即停下轿子赔罪道：老爷，实在对不住，适才有个疯婆娘突然冲了出来，小的为了躲她才崴了脚。蔡义德掀开轿帘往外看了一眼，的确见到不远处有一男一女在撕扯，两人看上去应是普通百姓，女人手中折个包袱，像是要逃走。男人追上了他，拉住那包袱怒喊道：你这娘们儿还有没有良心？俺辛辛苦苦在外头挣钱，好不容易攒下这么点银子给我老娘看病，你竟然都要拿去贴补你娘家，你把银子拿走了，俺娘怎么办？你快把银子还俺！那妇人死命抱着包袱不撒手，哭道：当家的俺也没办法，我弟弟赌钱输了，要是不拿银子救他，那些要债的就会把他打死。你行行好，我就这个弟弟了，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去送死啊！两人的对话传到蔡义德耳朵里，让他脸色巨变，这实在很难不让他联想起自己的夫人娄燕婉。听说娄家欠了不少外债，他那不争气的小舅子把官也给丢了，如今房子卖了都没能将窟窿补上，一家人挤在城西的一间破院里，破落至极。娄燕婉迟迟没把货款拿出来，莫不是接济到娘家去了？还是说生了别的什么私心，想把银子都藏起来？怀疑的种子一旦埋下，就会不断疯长，
蔡义德心绪不宁地朝前面争吵的夫妇看了一眼，对身边长随说道：“你最近注意一下夫人的动向，留意一下她每日都去哪里，接触什么人，回头报给我。”是，奴才回去就办。之后的日子，蔡义德的小厮就派人盯上了娄燕婉的行踪。第165章，让我看看你那奸夫是谁。其实娄燕婉并不经常出门，每日在府里都是谨小慎微的，但因她怀着身孕，蔡母也没有像从前一样刁难她，毕竟蔡府子嗣凋零，能来这么一个根苗太不容易。因此蔡母眼不看为净，很少再将娄燕婉招到跟前来。娄燕婉空下来偶尔会去商会走走，再不就是去西城娘家看看，并没有什么特殊的举动。正当小厮以为是他们家老爷多虑了时，娄燕婉竟在一个下午悄悄出了府，坐着马车匆匆朝城南去了。小厮跟上后，发现娄燕婉的马车在一个偏僻的巷子停了下来，这里距离蔡府很远，蔡府没有产业在这边，他实在不明白娄燕婉来这里做什么。见娄燕婉下了马车后进了一个院子，小厮不敢再跟，急忙命人将事情报给了蔡义德。蔡义德本就对娄燕婉生了疑，听到小厮的禀报，哪里还能坐得住，急急忙忙就出了门。等他来到小厮所说的巷子，小厮还在巷子口守着。看到蔡义德过来，小厮紧张地唤了声：“大爷，大奶奶还在里头。”蔡义德眼底布满了血丝，他已经叫人打听过了，这一带全是不挂牌的客栈，房租便宜，人也杂乱，除了下等窑子，这里是京城最见不得光的地方。他的夫人来这里做什么？这实在没办法不让他多想。因为来得匆忙，帽子都被他跑歪了去。见小厮点头，便知娄燕婉还在客栈，气得他将斧头摘下来扔到地上，狠狠踩了2脚。仍然觉得不解气，蔡义德斧头都顾不得去捡，大步朝那客栈的后门冲了过去。这种客栈后门都不落锁，方便客人出入。逃离，蔡义德很容易就进了客栈，气势汹汹地冲上回廊，挨个地推开客房的门，寻找娄燕婉的身影。客栈小二瞧见这情形，吓了一跳，怕这位爷惊扰到别的客人，立即上前阻拦道：“这位快住手！您这是在找什么？您跟小的说，小的帮你寻。”蔡义德一把掀开了那店伙计：“滚开，别拦着老子，小心老子掀了你的店！”伙计一边阻拦蔡义德，一边还要向被冲撞的客人道歉，已经急出了一头的汗。他忙给院子里的其他伙计使了个眼色，叫他们帮忙叫人一起拦住这位爷。客栈里突然传出了一阵吵闹声，引起了许多客人的注意。因好奇，大家打开了门窗，想看看外头发生了什么。回廊尽头的一间屋子也开了半扇窗，一个丫鬟将身子探了出来，她朝后院方向张望了一眼，原本平静的脸瞬间变得惨白。她本想快速将窗子关上，可蔡义德已经发现了她，一脸怒容地朝这边冲了过来。丫鬟吓傻了，忙对屋子里的人喊道：“大奶奶，不好了，大爷来了！”娄燕婉闻言，脑子也是轰的一声，几乎不知该如何思考，完全呆愣在了原地。还是丫鬟反应快了一些，忙过来拉了娄燕婉一把：“大奶奶，快想想办法，不能让大爷知道您的事啊！”娄燕婉这才如梦初醒的点了点头，对丫鬟道：“你安顿他们，我去拦住大爷。”整理了一下头饰，娄燕婉快步走出房间，刚一开门就瞧见了气势汹汹的蔡义德。夫君，你怎么到这儿来了？你还有脸问我？”蔡义德抡起胳膊就抽了娄燕婉一巴掌，这还不解恨，捏着他的脖子将他按在墙上，怒道：“好啊，你敢背着我来这种地方，你们娄家人真是下贱，一个两个都喜欢偷人。来，让我看看你那奸夫是谁。”夫君，您误会了，妾身没有偷人，没做对不起您的事啊。娄燕婉一把抱住了蔡义德的腰身，哭道：“妾身会来这儿，不是您想的那样，夫君息怒啊。”蔡义德才不相信娄燕婉的鬼话，他一把扯开娄燕婉，大步进了屋子。可屋子里的景象却让他皱了下眉，房间里并没有情欲过后的特殊味道，而且很整洁，不太像偷情现场。进了内室，发现床上坐着一个人，可与他想的完全不同，这人并非男子，而是一个20出头的小妇人。妇人看到他，吓得往床的内侧缩了缩，好像害怕蔡义德走过来，忙用被子将自己裹紧，紧张地道：“你是谁？你要干什么？”这时娄燕婉急匆匆走过来，拉着蔡义德对床上的小妇人道：“抱歉，夫君是来寻我的，不是有意冒犯，我这就带他离开。”说着，他挽住了蔡义德的手臂，拉着他出了门。蔡义德满脸疑惑，他是来捉奸的，怎么床上躺了一个女子？莫非娄燕婉好这口？可想想又觉得不可能，这女人一见他进小妾的房间就咬牙切齿，恨不得长在他身上，不可能有这种癖好。他又仔细打量了一下娄燕婉，除了被他打了个巴掌，将发簪打歪了外，衣衫是整齐的，确实不像是在与人鬼混，这就让他更加疑惑，他不是来鬼混，那是做什么来了？到底怎么回事？还不说清楚！蔡义德沉声喝道。娄燕婉揉了揉还肿痛的脸颊，朝里间看了一眼，转了转眼珠，才抬头道：“妾身是来寻人的，老爷怎么也来了？”蔡义德直接忽略了娄燕婉的问题，皱眉道：“寻人？
你来这儿寻什么人？妾身，快说！娄燕婉被吓了一跳，把心一横，开口道：是二弟妹的姘头。若不这样说，他夫君绝不会善罢甘休。若被夫君查出了他的秘密，那就糟了。反正他要去慕云舒那里捉奸，不如将这盆脏水扣在慕云舒头上。你说慕云舒，他在这里与人厮混？蔡义德狐疑地看着娄燕婉，心中不大相信，不由又朝里面看了2眼。这一眼正好瞧见了衣架上挂着的女子小衣，虽然大了些，还是能确定是女人才会穿的东西。也就是说，床上的那人是女子无疑，并非男扮女装的小白脸。娄燕婉怕夫君不相信，就将前2日在宝信堂看到之事与蔡义德说了。夫君，那女人对不起我弟弟在先，我怎能轻易饶了她？她害得我家声名狼藉，也让您跟着丢了脸，我心中实在是咽不下这口气啊。第166章与人苟且的证据。听了娄燕婉的讲述，蔡义德有些动摇了。如果慕云舒外头真的有个野男人，娄燕婉跑来抓奸也不是不可能。娄燕婉见蔡义德已经被说动，微微松了口气，再接再厉道：而且夫君，他从我娘家和咱们家拿走那么多银子，怎么能这样算了？我揪住了他的把柄，才能让他把银子给咱们吐出来。蔡义德当然也痛恨慕云舒，若非他搞的这出事，岳家的丑事也不会闹得满城风雨，让他跟着丢脸。如果真像娄燕婉所说，确实应该将那女人抓个现行，岳家口碑得到反转，他也能好过一点。而且揭发别人的丑事，总会让人觉得异常兴奋。蔡义德虚了虚眼睛，那他人呢？可找到了？娄燕婉心虚的摇了摇头，没有，我来了以后寻了许久都没见到人，瞧见一个姑娘进了这屋子，便跟了过来，发现认错了人，正要离开夫君，您就过来了。原来是这样。蔡义德脸色缓和了一些，既然是走错了门，就不好在人家房间继续停留，转身出了屋子。娄燕婉松了口气，快步跟了出去。离开房间后，娄燕婉对蔡义德道：估计我那弟妹听到风声早就跑了，夫君，咱们也走吧。蔡义德觉得有哪里不太对劲，但实在没想到破绽，只能沉着脸点了点头。回到蔡府时，娄燕婉就瞧见吴妈妈等在蔡府门口，手里捧着什么东西，看上去很着急的样子。娄燕婉眼底闪过一丝金光，急忙叫停了马车，下车去见了吴妈妈。吴妈妈看到娄燕婉后，先给她请了个安，然后将手里的一个盒子呈到了娄燕婉面前。娄燕婉见吴妈妈顺利拿到了她想要的东西，高兴地接过木盒道：我就知道吴妈妈你一定能成，等事情了结了，我定会将你儿女接到我身边，让他们少吃点苦。听大姑奶奶居然想让她儿女在她身边伺候，吴妈妈心中更是膈应的不行。伺候这样一个主子，奴才能有什么好命？还不如在庄子上安生待着。也不知道大奶奶要怎么对付穆娘子，希望穆娘子不要着了大奶奶的道儿。吴妈妈心情复杂，脸上却不好表现出来，只能硬着头皮连连道谢，说若还有用得着她的地方，让娄燕婉尽管开口。因吴妈妈去了宝信堂几次才得手，娄燕婉对她也没起疑心，朝吴妈妈挥了挥手，得意道：不必了，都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咱们就等着慕云舒求着咱们回娄家就是。说了这话，他就将吴妈妈打发走了，快步回到了蔡义德身边。蔡义德皱眉问道：那嬷嬷找你何事？娄燕婉笑道：我那弟妹对吴妈妈颇为信任，这几日我叫吴妈妈多与她走动走动，看看能不能找到我弟妹与人苟且的证据。找到了？蔡义德挑眉问，显然没想到妻子竟聪明了一回。娄燕婉晃了晃手中的盒子，夫君就瞧好吧，这回慕云舒若不还咱们银子，他就等着身败名裂吧。蔡义德垂眸想了想，听说他那铺子开得不小，你何时找他对峙？我叫上几个人随你一起去。蔡义德会想要跟着娄燕婉一起，并非担心娄燕婉的安危，而是怕事情又出了什么岔子，连累到蔡府。夫君能帮忙，娄燕婉高兴还来不及，一边点头一边挽着蔡义德的手臂回了蔡府。黄昏的时候，红豆和桂花2个小丫头做了一桌子可口的饭菜，就等着忙完各自事情的众人坐下来，热热闹闹的吃一顿饭。前2日记明堂就已经修好了，今日孩子们已经开始在学堂里读书，除了修义他们5人，记明堂又收留了10来个无家可归的孩子，现在学堂里读书声朗朗，隔着一条街都能听见。岑夫子讲到兴起就会压堂，不过孩子们也不着急，就是愁坏了等在外头的宝珠。他真不知道岑夫子每天为何能说那么多话还不累，更佩服修义几个小家伙听课都不打瞌睡，换他坐在课堂里，估计早与周公下棋去了。不过他也挺羡慕修义几个的，除了跟岑夫子读书，记明堂还招了武学师傅，这些孩子做得久了就会被拉出去锻炼体魄。宝珠其实也想学学功夫，他人不如翠玉机灵，若能懂些拳脚功夫，也能在关键时刻保护小姐。宝珠姑娘。宝珠正站在记明堂外神游，就听见耳边传来一声呼唤，转过头正瞧见一张俊俏的脸朝他微笑。宝珠吓了一跳，红着脸退后了几步，护卫大哥。阿四被宝珠这奇奇怪怪的称呼叫得莞尔，我叫阿四，宝珠姑娘若不嫌弃，可以直接叫我名字。阿四。宝珠喃喃了一句，又觉不妥，
补充道：“阿四大人。”阿四虽然是莫归的长随，但他在皇城未有职务，称一声大人倒也不为过。可阿四却摆了摆手：“可别这么叫，什么大人小人的，外道了不是。”说着，他朝学堂里看了一眼，宝珠姑娘是来接修义他们的吧？对了，上次穆娘子给我们送饭用的竹筐，我们还没还，你等一下，我去取来。宝珠本想说不必那么麻烦了，一个竹筐而已，可话还没出口，就见小公爷拎着竹筐从后堂走了出来。竹筐本来不小的，可拎在小公爷手中却像孩童的玩具。宝珠忙朝小公爷扶了一礼：“这点小事您不用亲自来送的。”说着，他伸手去接，莫归却是没有归还。他握起大手轻咳了一声：“在庄子上的那几日，多谢你们了，祖母让我备了些回礼。”宝珠了然，原来竹筐里还有小公爷的回礼，可送给他们的东西为何不交给他？两个人站在那里谁也不动，气氛很是诡异。阿四无语望天，这宝珠姑娘怎么比他还笨呢？也显然是想去穆家小院蹭饭啊。见宝珠完全不理解他家爷的意思，阿四只能叹气道：“爷，您帮孩子们修桌椅，一天都没吃东西了吧？也不知附近哪有能吃饭的地儿。”第167章的白白净净，真是不错。宝珠歪头想了想，指着巷子口的方向，那边有个包子铺，包子馅很新鲜的，小公爷和阿四大哥可以过去尝尝。阿四嘴角抽了抽，他真的很想跟爷说他尽力了。这时，一个团子从阿四脚底溜到了宝珠身边，撒着娇哼哼了2声。宝珠低头一看，竟然是阿旺，高兴地蹲下身将阿旺抱了起来。看着阿旺有点没精神的样子，又摸了摸他干瘪瘪的小肚皮，宝珠心疼地道：“莫不是你也饿着？”阿旺又哼哼了2声，然后用小脑袋蹭了蹭宝珠的手臂。宝珠一颗心都化成了水儿，心里嗔怪小公爷连狗狗都照顾不好，皱着眉头道：“要是小公爷不嫌弃，来我们小院凑合一顿吧。”莫归，他居然没有一只狗有面子，而且宝珠丫头那是什么表情？好像他虐待了阿旺，这狗子可是比他吃的都多。可看着阿旺那臭屁的样子，他又没了脾气，他还得借着狗子的面子蹭饭去不是？清了清喉咙，他点头道：“好，那就麻烦宝珠姑娘了。”没多久，学堂也散了学，岑夫子带着几个孩子以及2位刚被请来记明堂的先生一起走了出来。岑夫子看到宝珠，笑着道：“久等了，久等了。”宝珠摇了摇头：“先生辛苦，奴婢等一会儿没事的，走吧。小姐已经将饭菜都准备好了。”见穆娘子叫了这么多人，却没有叫他家小公爷，阿四觉着他家爷的地位不仅仅是排在阿旺之后了。众人过了街，便来到了穆家小院，院子里的菜香味儿已经飘了出来，让本就饿着肚子的众人更加食指大动。岑夫子瞧见穆云舒，捋着胡须展言道：“有老有小，有说有笑，有柴有米，有锅有灶，这小院好啊，好啊。”岑夫子一句话就将穆云舒想要的日子勾勒了出来。他双眼含笑地对岑夫子道：“夫子若不嫌弃，以后可以常来，那老夫可就不客气了。”他一边笑，一边将身后2位年轻的先生让了出来，向穆云舒介绍了一下。这2位是张先生和金先生。2位先生听说过穆云舒的事，却没想到他竟生得如此好颜色，不禁都在心中暗骂娄二爷瞎了眼，面颊微红的跟穆云舒抱拳见了礼。穆云舒也听说了这2位先生，他们是岑夫子的学生，在京城小有名气，全是看在岑夫子的面子上才会来记明堂教书，他对2人自然十分尊敬。见过2位先生，孩子们顽皮，叫先生们费心了。2位年轻人忙不迭地道：“哪里费心，能教到修义几个这么聪慧懂事的孩子，是我们的荣幸。”站在最后的莫归看着穆云舒落落大方地招呼着客人，眉头轻轻拧了起来。那2个青年先生好端端的，脸红什么？莫不是岑夫子带这2个秀才过来另有意图？这时候，穆云舒终于是瞧见了后头跟上来的莫归。见到这男人，他微微有些惊讶，没想到他会跟岑夫子一起过来。莫归被穆云舒那错愕的眼神看得不自在，只能开口道：“我在周围办案，顺便去记明堂看看，碰上孩子们散学，便跟着一起来了，若不方便。”阿四听到他家爷这番话，真的很想扶额。他家爷办事一直雷厉风行，怎么遇到穆娘子就总是退缩呢？他正想怎么才能帮他家爷找补，就听穆云舒笑道：“没什么不方便的，小公爷要是不嫌弃，就留下来用饭吧。”几人说话时，穆乐池从厨房端着菜走了出来。他本就是个喜欢热闹的性子，瞧见这么多人，边端菜边招呼大家坐下来。看到妹子和一个男子说话，穆乐池下意识朝男子看去，很快就认出了来人的身份，是他们来到京都那日帮妹子解围的那个人。他已经听说了妹子这几年在京都发生的事情，也知道国公府对妹子的帮助。微微扬起头看着对面这高大英俊的男子，穆乐池笑着抱拳道：“小公爷，多谢国公府对我妹子的帮助，我们现在还没什么好回报的，一顿粗茶淡饭，请您别介意。”兄妹俩的笑容都是那么诚挚，莫归也没再推辞，放柔了声音，嗯了一声。
这声恩不由让阿四抖了抖，他家也何时用过这种声音说话？果然好看的人就是有优待啊！市井里没那么多规矩，而且大凤文人讲究随性洒脱，也就没那么多客气话。人们围着长桌各自落了座，慕云舒这才注意到尴尬的地方，大概是莫归的气场太强，没人敢在他周围落座。现在的情况就是岑夫子和阁老的身边挤了一群人，莫归这边却空出一大块空位，若是开口让大家挪动，反而更添尴尬了。修义瞧见这情形，皱起了小小的眉头，揪着修齐几个起了身，走，咱们坐到那边去，别挤到夫子他们。慕云舒发现修义真的好贴心，不用他说什么都能知道他因什么发愁。其他几小只不明所以，但大哥哥开了口，便都抱着饭碗坐到了莫桂一侧，排排坐好。慕云舒本打算带着翠玉几个分席而食，却被兄长拉了过来，将他按到了自己身边。你才是这个家的当家人，累了一天，快好好坐下用饭吧。慕云舒也不是扭捏的性子，将翠玉几人也招呼了过来，一起坐下用饭。没一会儿，小院的门被叩响，竟是秋水胡同的邻居过来送菜了。胡同里的邻居都很热心，又因借到慕云舒的光，可以让自家孩子去记明堂听先生讲课，对慕云舒都非常照顾。到了饭点，就会有人捧着自家做好的菜来给慕云舒加餐。慕云舒当然懂得礼尚往来这个道理，时不时也会让翠玉他们给邻居送些吃的，一来二去就熟络了。今儿过来的是隔壁刘婶子，婶子瞧今儿慕家小院来了这么多客，还挺意外的。放下饭菜，刘婶子还低声在慕云舒耳边说道：“那两位年轻先生生得白白净净，真是不错。”第168章娄燕婉兴师问罪。大婶声音虽小，可莫归就坐在慕云舒一侧，将这他的话听得清清楚楚。他握着筷子的手紧了紧，朝那两个先生看了过去，眉头能夹死一只苍蝇。白白净净有什么好？小白脸办事都不牢靠，娄鹤云的亏还没吃够吗？慕云舒与刘婶子说了会儿话，就把人送走了。可没一会儿，又来了一位李婶子，一顿饭的功夫，竟跑过来5、6个邻居。这些大娘婶子好像都是故意找借口与慕云舒聊天，眼里都是对那两位先生的欣赏和喜欢。这些人竟没一人多看莫归一眼，就连阿四都忍不住摇了摇头。看来爷在秋水胡同这片市场实在是不受欢迎，爷今儿穿的这般体面，孔雀屏算是白开了。等最后一个邻居起身要走时，一群不小心刮到了桌子上，桌上正煮着一壶黄酒，被这妇人一撞，酒水全洒了出来。莫归下意识抓起了慕云舒的手腕，带着他退后了几步。众人反应过来后，都关切朝两人看了过来。穆乐池更是急道：“可烫到了！”看着众人瞧过来的眼神，莫归红着耳根，将握着慕云舒手腕的手轻轻松开了。这时候他才发现，这女人的手腕原来那般细，他稍微用点力气就能捏断。慕云舒也觉着手腕有些发烫，可很快他就平复了心情。他清醒的知道自己的身份，而且小公爷只把他当大夫看，在他面前脱衣裳都脸不红心不跳的，遇到危险拉他一把也只是下意识之举吧。只是看到莫归红了一片的手腕后，他还是感激的对莫归道：“小公爷，您手上的伤得尽快处理一下，否则会起泡的。”阁老看到莫归手上的伤不由啧了啧，小公爷怎么可能因为这点小伤涂药？穆娘子还是太不了解小公爷这将重了。不料莫归并未拒绝，而是忍痛道：“那就麻烦穆娘子了。”说完，他还侧过脸看了那两位先生一眼，眼底竟藏了些得意之色。只不过慕云舒还没动身，穆乐池就冲了过来：“我妹子不经此道，让在下为小公爷上药吧。除了手，还伤到了哪里？身上有没有烫到？”莫归眼角抽了抽，好像也没那么疼了。小公爷您别客气，我们宝信堂的烫伤膏最好用了，不信你试试。穆乐池还不忘推销铺子里的药品，拉着莫归就往屋子里走。莫归，只要穆乐池换一个身份，他都恨不得把这男人打死，就没见过这么会投胎的。莫归离开后，饭桌上的气氛立即松弛了下来。其实也不是那些邻居看不上莫归，实在这位爷的气场太强大，没人敢直视他。他一走，众人夹菜的速度都快了起来。慕云舒用了几口饭，想起最近秋水胡同里好像偶尔就能看见黄成卫的人，不由对阿四问道：“阿四大哥，你们黄成卫最近是不是在秋水胡同这边办案？”阿四想到那些刺杀孩子的凶徒，心情瞬间愤懑起来，可这事不好与穆娘子讲，只能安顿道：“穆娘子不用担心，我们是例行巡查，夜里闭好门户就好，一切有我们呢。”慕云舒知道阿四这事不好向他吐露太多，但他能猜出是与刺杀孩子们的那些人有关。可惜这件事他给不出太多的线索，前世这事发生的很突然，结束的也很突然，好像自从皇后娘娘病逝，这样的事情就再也没有发生过了。因为与他们这些百姓关系不大，慕云舒也没有仔细打听过。可这一世那些人冲着修义几个来，就不得不让他担忧。那些人为何要对孩子们下手呢？他要是知道答案就好了。众人用过饭，谢过慕云舒兄妹两人的招待，纷纷告了辞。慕云舒知道莫归并未吃好，让翠玉又装了一食盒饭菜，让莫归带了回去。
临走前，莫归看了看慕云舒，陈雅开口道：“最近好像有人想要寻你麻烦，可需要帮忙？”慕云舒一怔，没想到莫归竟然知道娄燕婉的意图。许是查案时正巧查到了娄燕婉的消息吧？慕云舒还是很感激莫归的好心。这件事我可以处理，不必麻烦小公爷。莫归隐隐皱了下眉，说好的希望得到他的庇护，怎么什么事都用不着他？可偏偏他知道小狐狸并非在逞强。算了，他让巡城士兵多关注秋水胡同的动静就是。朝慕云舒点了下头，莫归抱着对慕云舒依依不舍的阿旺离开了。他还没走几步，就听后头穆乐池笑着挥手喊道：“小公爷，你手上的伤记得换药，自己换不了就来找我，我手艺不错的。”莫归看着小公爷铁青的脸色，阿四脑补出穆乐池为小公爷上药时的情形，想到两个大男人手拉着手的样子，他就感到一阵恶寒。莫归预料的那个麻烦来得很快，第二日下午，娄燕婉夫妇就带着不少家仆来到了宝信堂。一进门，娄燕婉就对家奴们吩咐道：“去把几个角门都给我堵上，别让人给跑了。”宝信堂里还有客人，见这架势，有人吓得立即跑出了门，有的则惊愣在原地，不知发生了什么。在药铺里帮忙的宝珠和翠玉听到声音，急忙跑了过来，见是娄燕婉带着一伙人冲了进来。翠玉怒道：“你们要做什么？光天化日带着这么多人冲到我们铺子里来，是要行凶吗？”宝珠也道：“小姐都说了，我们铺子不欢迎姓娄的，赶紧滚出去，滚远点。”娄燕婉根本没有听两个丫头的话，只吩咐家仆道：“不必管他们，给我仔仔细细的搜，就算官府来人，咱们也占理。”仆从们朝后面站着的蔡义德看了一眼，见蔡义德点头默许，便气势冲冲的往里面闯。翠玉见拦不住人，气得扯住了娄燕婉：“你到底要做什么？你再不出去，我们就报官了。”娄燕婉冷笑道：“报官？那你们去报啊！你问问你家主子，他可有脸让官府的人过来？”推推搡搡间，众人从宝信堂进入了穆家院子。慕云书本在与阁老研究评价玉容枝的方子，就听见院子里吵了起来，很快就提着裙子来到了前院。瞧见是娄燕婉，他目光一沉，迈步走了过去。第169章地狱无门，你非闯进来。见到这么多人冲进来，慕云舒也没有着急，只是沉声对娄燕婉道：“看来蔡大奶奶不光脑子不好使，耳朵也不好使，你可知私闯民宅是犯法的？”听到私闯民宅这几个字，娄燕婉本能的瑟缩了一下，可想到他很快就能拿住慕云舒的软肋，心里又有了底气。慕氏，你觉得我们私闯民宅，那你就去报官啊，你敢吗？他上前一步，咬牙切齿地盯着慕云舒：“你个不知廉耻的东西，竟在这小院里藏野男人！你早就与别人勾搭成奸，却设计害了我弟弟的名声，夺了我们的家产，如今自己在外头逍遥快活，可把我们一家人坑惨了。这世上怎么会有你这样的毒妇？”慕云舒听到这话不怒反笑：“蔡大奶奶想象能力不错，怎么不去茶馆给人说书？保不齐还能挣些银两贴补家用。”慕云舒那戏谑的表情让娄燕婉恼火：“你还想狡辩？我那日看得清楚，你怕被我捉了奸，慌慌张张把我从宝信堂赶走，这一回你休想再抵赖了。我们家小姐清清白白，你休要血口喷人！”宝珠气疯了，冲上去就要扯娄燕婉的嘴，可蔡义德却从后头走过来，将娄燕婉护在了身后。蔡义德摆出一副官架子，目光微沉，仰着下巴看向慕云舒，冷道：“慕氏，我夫人说的是真是假？你让我们搜过就知道了。二弟现在真是被害得很惨，他做官时风评很好的，勤奋又爱民，这样一个人怎么可能做出与人私奔的糊涂事？若不是你故意构陷，我们实在找不出别的原因。你若清白，就让我们好好查一查，否则本官有理由怀疑你是做贼心虚。”蔡义德这话不由让慕云舒挑了挑眉，不愧在官场上混迹了几年，确实比娄燕婉老道。娄鹤云与人私奔一事，与他是否与人私通根本没有因果关系，可叫蔡义德这么一说，只要他们有证据证明他与人有染，那之前娄家的事情就都成了他所设计的了。宝信堂的伙计们听了这话都大为着急，一时间也不知道该拦还是不该拦。如果不让这些人搜查，那东家就会被人猜疑。宝信堂才刚刚有起色，可经不起舆论的风浪。院子周围已经围过来不少人，一部分是路过的行人，还有一部分是秋水胡同的邻居。邻居们也是这般想，一时间不知道该不该上前帮忙。之前对慕云舒有过质疑的妇人还扯了一下她婆婆的袖子，低声道：“我就说会与人合离的女人不是什么好东西，娘你还天天给她送菜，现在知道她真面目了吧？”刘婶子瞪了儿媳一眼：“就你好，一天就知拈酸吃醋。我说一句，穆娘子有本事，可把你气得够呛，啥也不懂，给我闭嘴吧你！”妇人不敢再顶撞，只能暗暗撇了撇嘴，等着看慕云舒的笑话。娄燕婉看着越聚越多的百姓，心中得意。其实若不是被逼无奈，她也不想出此下策。娘家突遭变故，她投资的生意也没有任何音讯，若不能在慕云舒这里讨些好处，她真不知如何在婆家立足。怪就怪夫君恰巧在客栈撞见了她，她又在慕云舒这里
瞧见了陌生男子，所以是老天让他这般做的，不能怪他心狠。收敛了神色，娄燕婉冷声对慕云舒道：“慕氏，我给你一条活路，你现在跟我回娄家，把铺子和银子还给我们，我可以不与你追究，这件事就当没发生过，我也不会跟贺云提起。只要你改过，还可以跟贺云好好过日子。”做梦！慕云舒只悠悠地吐出了2个字。娄燕婉没想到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慕云舒竟还不肯服软。他虚了虚眼，咬着牙道：“慕云舒，你想清楚了，你的丑事被宣扬出去，你这宝信堂不会再有人光顾，你娘家也难容下你这伤风败俗的女人。到那时候你再想进我娄家的门，可就没那么容易了。”蔡义德也是满脸阴沉地道：“慕氏，你还是识趣点的好，不撕破脸皮，我们还能给你条活路。莫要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非闯进来。”因慕云舒这个不知好歹的女人，蔡义德也跟着遭受了不少非议。今日不让这女人长些教训，实难平他心头之恨。不就是一个商户女，他这6品官想对付一个小商女，还不是易如反掌？你们这种没皮没脸的人，到底哪来的脸皮来撕？活路我会走，却用不着你们来给。慕云舒冷道：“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蔡义德给身后仆从递了个眼色，去搜，有我在，看谁敢拦着。前院的声音很快就惊动了后头的人，葛老和穆乐池也匆匆赶了出来。瞧见穆乐池，娄燕婉眼睛一亮，这不就是他前几日见到的那个男子？你还说没有偷人？不等穆乐池开口，娄燕婉就示意下人将穆乐池给围住了。人赃俱获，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娄燕婉兴奋地看着慕云舒，他还以为会动用自己之后的布置，没想到竟这么顺利地抓住了这个小白脸。慕云舒像是看傻子一样的看着娄燕婉，指着穆乐池道：“你说我的姘头是他？”声音一出，周围邻居全都笑了出来。蔡大奶奶，你捉奸也要调查清楚再来啊！你可知道这位小爷是谁？竟然说乐池是奸夫！娄家人是被逼得犯癔症了吗？话音一落，众人又哈哈笑了起来。蔡义德面子上有些挂不住，看这些人的意思，这青年众人都认识，慕云舒敢把他放在明面上，就说明他们不可能是那种关系。他死死瞪了娄燕婉一眼，这婆娘不是信誓旦旦的说慕云舒有姘头，还跑去客栈捉奸，现在又怎么说？若闹了个乌龙叫他没脸，他一定掐死娄燕婉。穆乐池也听明白了这些人的来意，他恼火的掀起衣摆，一脚就踹翻了堵在他面前的人。你他娘是不是瞎了？说小爷我是奸夫？你这蠢妇，好好看清楚小爷，小爷姓穆，是昭昭的嫡亲哥哥。第170章你没镜子，还没有尿吗？娄燕婉心里咯噔一下，哪里会想到慕云舒铺子里的男人是他的哥哥？慕云舒家在陇西，京城根本没有亲人，他怎么想到慕云舒刚一合力，他哥哥就冒了出来？看着丈夫那铁青的脸色，娄燕婉心跳得飞快，她知道夫君已经动了怒，这事若办砸，以后的日子只会更加的不好过。好在她没那么蠢，给自己留了后手，悄悄给下人递了个手势，才深呼了一口气，说道：“竟是穆家小爷，那是我看错了，可我不明白，穆氏，你明明住在秋水胡同，为何要跟一个陌生男子一同去城南的客栈？”一句话激起千层浪，与陌生男子一起去客栈，若是正当关系，怎么会去那种地方？不过这蔡大奶奶空口白牙，并没有多少人相信她。正当大家准备一起帮忙将蔡义德夫妇赶走时，蔡家的仆从竟抓着一个男子走了过来。大奶奶，这男人刚刚想从角门那边溜走，被我们给拦住了。男人穿着素罗对金衫，头戴青玉发冠，面容勉强算得上周正。瞧见这人，娄燕婉立即瞪大眼睛道：“是他，就是这个男人。那日我就是见穆氏与这个人一起进了客栈。”说着，他就去拉扯那将头垂得低低的男子。你说，你到底与穆氏什么关系？为何会出现在这里？穆乐池脸都气白了，他们家什么时候有这么一号人？他们根本就没见过这男人。这娄燕婉分明就是在诬陷他妹子。放你娘的狗屁！穆乐池气得浑身发抖。你说看见就看见，老子还看见你跟7、8个男人鬼混呢。为了妹妹，穆乐池根本顾不得自己的形象了。这女人再鬼扯一句，他甚至可能动手打她。看着穆乐池这凶神恶煞的样子，娄燕婉吓得退后了2步，抓着蔡义德的衣袖道：“夫君，我那日见到的就是这个人，我记得他脖子上的痦子。”蔡义德虚了一下眼睛，回忆着那天去客栈的情形，他似乎在人群中也瞧见过这人的身影。无他，这人脖子上的痦子实在太醒目了。他瞪着那男人沉声问道：“你说，你为何会在这里？你到底与穆氏有没有关系？你若敢说谎，本官割掉你的舌头！”男人像是被蔡义德吓到了一样，腿一软，直接跪在了地上：“大人饶命啊！小人和穆娘子确实有来往，可小人没做过伤天害理的事啊。”男人飞快地看了慕云舒一眼，满脸哀求地道：“云娘，你快与几位大人解释一下，我俩是两情相悦，我没有在这里偷鸡摸狗，你快让大人放了我啊！”
听到男人承认了他与慕云舒的关系，娄燕婉眼角眉梢尽显得意之色。他怎么可能没有准备就来抓慕云舒的肩？娄燕婉瞪着男人道：“好个两情相悦，你说你们是什么时候勾搭在一起的？”我们。男人看了慕云舒一眼，眼神里满是犹豫，像是害怕心爱之人被卷入是非之中。这黏腻腻的眼神让穆乐池作呕，叫人群中的莫归硬了拳头。爷，怎么办？咱们要不要过去帮忙？莫归望向慕云舒，女子一如既往的平静，像是秋雨里无法被打掉花瓣的鲜花，想要去呵护，却又不知该如何去做。小狐狸后面有自己的盘算，他贸然出面，反而会坏了他的节奏吧？感觉到自己胸膛里的心再一次乱了，莫归无奈叹了口气。不必管，看着就好。另一边，娄燕婉看着男人犹豫不开口，逼问道：“不说是吗？不说就把你拖去衙门。”我说。男人歉意看向慕云舒：“云娘，瞒不住的，咱们在一起2年的事情瞒不住的。”2年？慕云舒笑着问：“你展开讲讲，我是如何瞧上你的？”穆乐池没慕云舒这般好耐心，他一拳头打在了男人的脸上，骂道：“叫你胡说八道！就你这样子，我妹子能看上你？你没镜子还没有尿吗？”打了一拳还不解恨，用尽力气又踹了2脚。你们这是要杀人灭口吗？娄燕婉见穆乐池将人打狠了，急忙出声喝止。蔡一德也给下人递了个眼色，让人将男子护了下来。男人被打得狠了，看着慕云舒的眼神也变了，忍怒道：“云娘，你这是想卸磨杀驴吗？我最初对你也没那个意思的，是你说娄二爷几年不在家，让你守了活寡，你受不了这种孤独的滋味，才要与我在一起。我帮你设计了娄二爷，让你顺利和离。你现在就这般对我。”男人肩膀下垂，眼底的光都暗淡了不少，像是受到了信任之人的背刺，满眼的失望。慕云舒捏着自己手中的帕子，听得津津有味。“你叫我云娘，我还不知你叫什么。”他轻声问了一句，随后又道：“算了，你不说我也不在乎。你说我与你在一起2年，除了你这张嘴，可还有别的证据？”男人被慕云舒这态度弄得有些慌乱，这戏他在心中推演了许多次，可怎么都没想到一个女子遇到这样的事会如此冷静。可提到证据，他心中又有了底，快速从怀里拿出了一方帕子，在众人面前展示了出来。“云娘，这是你的贴身之物，咱们若是没关系，我怎么可能有你的贴身之物？”见男人将证据拿了出来，娄燕婉的嘴角抑制不住的往上翘了几分。不用他多说什么，男人手里这帕子与慕云舒的帕子，不管是布料还是款式，都如出一辙。说这帕子不是慕云舒的，都没人会信。他知道找一个男人过来，没办法把慕云舒的罪名坐实，定然要找到些证据才更有把握。因此他用吴妈妈儿女的事要挟吴妈妈来接近慕云舒。慕云舒对身边的人那么好，肯定不会对吴妈妈设防。吴妈妈想拿一件慕云舒贴身的东西，不算难事。他也没那么蠢，当然是要把人证物证都准备好才会来捉奸。慕云舒以为只有他会设局吗？铁证如山，看他还如何狡辩。第171章，你真的好狠的心啊！娄燕婉扬起帕子，让众人看清楚上面的云纹标记，厉声对慕云舒质问道：“慕氏，你还有什么好说的？我弟弟辛苦养家，你竟然背着他在外头勾三搭四，还与外男里应外合的坏我弟弟名声，你简直罪大恶极！你这样的毒妇就该沉塘！快把我们娄家的银子还回来，不然我把你的丑事全都抖露出去！”看到这证据，周围邻里也都皱起了眉。刘婶子的儿媳还嫌恶地啐了一口：“娘，你看，我就说这穆娘子是个破鞋，家里的男人不要，非自己跑出来经商，不就是想勾搭男人吗？啧，不过与夫君分开几年就耐不住寂寞，真是有够不要脸的。”刘家儿媳这话惹来了刘婶子的一记白眼：“你嘴要是刺挠，就去墙上蹭蹭，事情还没搞清楚你就胡咧咧，我老刘家可没你这么是非不分的人。”大家伙也与刘婶子想的一样，没有看到最后的结果都不会武断做猜测，毕竟他们跟慕云舒相处了一段日子，不太相信他是这种人。就在众人担忧的看向慕云舒时，宝珠和翠玉2个丫头忍不住噗呲一声笑了出来。宝珠一脸玩味的对娄燕婉道：“蔡大奶奶说的证据就是这个，就因为他手里这帕子与我们小姐的一样，你们就说这男人和我家小姐有不正当的关系。姑娘家的帕子都是贴身之物，不是亲密之人怎么可能拿得到？”娄燕婉被2个丫头笑得心里发慌，硬着头皮道。宝珠朝身后的红豆看了一眼，红豆会意，立即朝一间厢房跑了过去。没多久，他就抱着10几个礼盒走了出来。宝珠将那些精致的礼盒全部打开，里面放着一条条样式精美的手帕，除了颜色与男人手里的不太相同，做工布料并无差别，上面也同样绣着云纹图样。娄燕婉惊愕地看着这些盒子，脑子有些懵。慕云舒存这么多手帕做什么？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慕云舒那清冷的声音就在他耳边响了起来：“这是我用的帕子没有错，可你拿这个做证据，实在可笑。你什么意思？”娄燕婉不明所以，但心中越发的没底。
慕云舒瞥了一眼那些礼盒，朗声对众人道：“这些乃是我们宝信堂的赠礼，每一位购买玉容枝的顾客都会收到这样的礼物。宝信堂已经售出上百瓶玉容枝，拥有这帕子的顾客没有上百，也有几十。这男人说这是我送于他的定情之物，岂不可笑？如若是这样，那来宝信堂购买玉容枝的夫人，便都是我心尖上的人了。”慕云舒话音一落，众人全都笑了起来，唯独娄燕婉笑不出来。她甚至觉得有一股凉气从尾椎骨窜到了头发丝。慕云舒好好的卖玉容枝，送人帕子做什么？吴妈妈这废物，拿回来的竟是这样的东西，简直把她给害惨了。况且一件贴身之物又能说明什么？同为女子，蔡大奶奶应知道多少好人家的姑娘因被无赖盯上，叫他们用这种无耻手段毁了清誉，多少气性大的姑娘为挣清白丢了性命。你们这些造谣生事者都是凶手。慕云舒的声音沉而有力，句句敲打在周围百姓的心上。谁家没妻没女，谁也不想碰到这种傲糟事。我们女子活得已经够谨慎的了，难不成以后连帕子首饰都丢不得？有人心酸垂泪，以后谁再拿这种事抹黑姑娘家的名声，就该给他一顿棍打，打死了事。有人激愤怒吼。蔡一德也发现事情有些不对，他看了一眼群情激愤的众人，瞪着娄燕婉道：“到底怎么回事？你不是说此事十拿九稳吗？妾身也不清楚这男人怎么回事啊！”这个时候，娄燕婉只能尽量撇清与这件事的关系。可慕云舒等了这么久，怎么可能让落入蛛网的虫儿就这样轻易逃脱？蔡大奶奶不知道怎么回事，那让我来告诉你。她裙摆轻轻荡起，缓步走到那玉冠男子身边，俯身看着他：“不向大家介绍一下你的身份吗？”男人本以为拿出帕子这件事就算成了，谁能想到事情与他料想的完全不同。他下意识朝娄燕婉看了一眼，瞧见娄燕婉那警告的眼神，头皮一紧，头上的冷汗更多了。别无他法，男人只能咬着牙继续嘴硬道：“芸娘，我是谁你还不清楚吗？就算这帕子做不得数，可我与你在一起的那么多日子总不是假的。你耳后有一颗小痣的，我若不是时常与你亲热，怎么可能知道你有一颗小痣？你个王八蛋，你还敢胡言乱语！”穆勒持气地照着男人胸口就踹了一脚，只把男人踹了一个跟头。他正想上去再补两脚，想逼他将实情说出来，却见小妹轻轻朝他摇了摇头。穆勒持知道小妹这是有话要说，这才忍下了怒火。男人捂着胸口痛苦呻吟了两声，满眼绝望地喃喃着：“芸娘，你真的好狠的心啊！既然你不肯说实话，那我来替你说好了。”慕云舒眸色转冷，像是对这场游戏失去了耐心。“你不敢告诉大家你是谁，那让我来猜一猜。”你双眼游移不定，眼底都是血丝，应是疲惫所致。唇角下垂，一紧张，双手就紧紧握在一起，没说两句话就出了一身虚汗，是经常紧张焦虑所致。除此外，你小手指无法伸直，应是骨节已经断裂。你身上这身衣裳也是崭新的，你时不时就去抓领口，显然是穿不惯这料子，许是今天要来此给我做局，特意购买的。疲惫，精神紧绷，小手指有伤，谎话连篇，这一切的特征都指向一个答案：你是个赌徒，一个伪装成书生的赌徒，为何跑到我这里来诬陷我？我与你素未谋面，不可能是为了报复，那原因就只有一个，就是被人收买。你这样的人也确实好利用，只要给你银子让你去赌，你什么事都能做得出来。第172章，瞧中了我媳妇。慕云舒几句话说的男人心底发寒，身子也不停地抖动起来。这女人怎么什么都知道？她的确好赌，因为时常输钱就落下个容易紧张、爱出虚汗的毛病，小手指也是被赌坊的人打残的。要不是蔡大奶奶许诺她一大笔银子，她也不敢做这种诬陷别人的勾当。慕云舒又抬起头看向蔡一德：“蔡大人，你夫人说见到我与这男人去客栈私会，是哪月哪日？”蔡一德铁青着脸看向娄燕婉，捏着拳头道：“是4日前的下午。”4日前，慕云舒垂眸思索片刻，这半个月来，我都未曾离开过秋水胡同，每日下午都在宝信堂中整理药材，核对账目。宝信堂的伙计、邻居以及我们的坐堂大夫都可以为我作证。邻居们回忆着那日的情形，有人开口道：“我想起来了，那日穆娘子熬了银子给咱们喝，她一个下午都在的。”这人话音一落，其他人也跟着附和：“没错，穆娘子根本没离开宝信堂，怎么可能跟人私会去？蔡大奶奶就是血口喷人，她是故意来诬陷穆娘子的。”娄燕婉听到这些指责，整个人都傻了。她的恐慌并不是因为没能诬陷成慕云舒，这事成了，她可以拿捏住慕云舒，为娄家挣回些名声；不成，大不了就说被人误导，道几句歉离开就是了。她怕的是慕云舒突然提起了客栈的事，若让夫君知道他去客栈的真正目的，后果他都不敢去想。一颗心几乎跳到了嗓子眼，娄燕婉咽着口水后退了几步，看这是闹的，原来竟是一场误会。许是我看花了眼，把人给认错了。我也是关心则乱，
觉得你与二弟感情那么深厚，怎么能就这样分开了？所以才瞧谁都像你，这才弄错了。说了这话，娄燕婉就走到了蔡义德身边，拽了一下蔡义德的衣袖。是我没弄清楚，是我的错，夫君，咱们先回吧。见娄燕婉急着离开，蔡义德心中疑虑更甚。那日，娄燕婉明明信誓旦旦与他说去客栈是抓慕云舒的奸，他这才信了他，随他来了宝信堂。可慕云舒根本就没有去过客栈，也就是说，娄燕婉去客栈的目的并不是慕云舒。那他去客栈做什么？蔡义德脾气本就不好，看着周围百姓脸上的讥笑和玩味，他觉得头顶发沉，整个人都散发着叫人耻笑的菜色，心中的怒火怎么都压不下去，一下子捏住了娄燕婉的手腕，瞪着他质问道：“你那日到底去客栈做什么去了？休要再跟我扯谎，我不是你那么好糊弄的。说，这男人是不是你的姘头？你被我逼得没法子，才故意将偷人的事栽赃到了穆娘子头上。不是，夫君，我没做对不起你的事。”娄燕婉看着蔡义德那狰狞的面孔，吓得肝胆欲裂，慌忙摇头辩解。娄燕婉身边的丫头也急忙求饶道：“大爷，您别动怒，您仔细大奶奶肚子里的孩子。”听到孩子，蔡义德的脸更绿了，说：“这野种到底是不是我的？”一直站在后头的葛劳捋着胡须走上前，打量了娄燕婉两眼，一脸狐疑地道：“孩子？这位夫人怀了身子？”听到这话，娄燕婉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尽。怎么可能？这老大夫怎么只瞧了他几眼，就看出了他的秘密？这世上怎么会有医术如此高超之人？娄燕婉一颗心都快要跳出来了，舔着嘴唇对蔡义德道：“夫君，我没做对不起你的事，你相信我，今天的事是我鲁莽了，是我做的不对，咱们回去吧，这就回去吧。”回去？慕云舒歪头朝娄燕婉看了过来，琉璃般的眸子好似结了寒霜。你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把我这里当成什么了？娄燕婉已经慌得六神无主，眸光闪烁不定，只能跪下身对慕云舒哀求道：“弟妹，不，穆娘子，是我错了，我以后绝对不会再来打扰你。你没有偷人，也没有害我弟弟，都是我想错了，你大人有大量，原谅我吧。”娄燕婉是真的慌了，只想快点离开这个是非之地，可他越是这样，越让蔡义德起疑。蔡义德看着面前那一脸不解的老大夫，问道：“老先生可是看出了什么？”这葛老捏着胡须，看着不敢抬头的娄燕婉：“大人还是自己问问您的夫人吧，许是她得了别的什么病，误认为自己怀了身孕。”你说什么？蔡义德震惊地看着葛老，老大夫的意思再明显不过，就是说娄燕婉根本就没有怀孕。可这怎么可能呢？她明明有了3个月的身子了，怎么可能没有怀孕？蔡义德没有休掉娄燕婉，很大部分原因是因她肚子里这个孩子，若这个孩子根本不存在，那他岂不成了一个笑话？他啪一巴掌就扇在了娄燕婉脸上，愤怒质问道：“你个贱人，居然敢骗我！到底怎么回事？”慕云舒并没有息事宁人的想法，转身看向地上跪着的男人道：“蔡大人想知道怎么回事，不如问问这个赌徒，他既然能被蔡大奶奶拉到这里配合他演戏，一定知道不少事。”蔡义德此时哪里还有理智？他盼了这么多年的儿子，到头来竟是一场空，他一定要知道娄燕婉究竟在耍什么把戏。一把揪起地上男人的衣领，蔡义德眸子充血，怒吼道：“说，娄燕婉这贱人那日去客栈到底为了什么？你若是不说，我扒了你的皮！”“不要，夫君，你别相信他们的话。”娄燕婉爬过来拉住蔡义德，想要把他拉开，可盛怒中的蔡义德哪里是他能拉得动的，反被蔡义德一把甩了出去。赌徒被吓得衣裳都被冷汗打透了，哪里还敢隐瞒，一个劲求饶道：“大人饶命，我说，是蔡大奶奶瞧中了我媳妇。”“你鬼扯什么？”蔡义德耐心都被耗尽了，娄燕婉一个女人怎么可能看中这赌徒的媳妇？第173章早就滚到一起去了。蔡义德正想抡起拳头朝男人打去，男人吓得裤子都湿了半边，急道：“大人，是真的，那日蔡大奶奶去客栈就是为了见我媳妇。我媳妇怀了身子，这几日身体有些不适，蔡大奶奶害怕孩子出问题，这才过来客栈瞧瞧。”男人的话说得语无伦次，可大家稍微分析一下，便能想通这事的始末了。娄燕婉谎称自己怀了身孕，又在客栈里偷偷藏了一个怀孕的小娘子，目的不言而喻。这是假孕，想要借腹生子啊！蔡义德气得瞳孔都在震动，借腹生子，娄燕婉她怎么敢？赌徒害怕被怪罪，急忙求饶道：“大人息怒，小人所作所为都是听蔡大奶奶的安排，小人没想作恶呀，您放了我吧。诬陷了我家小姐，就想这么算了？没门！你不把事情经过说清楚，休想踏出这里一步！”翠玉冷和道。赌徒见事情已经败露，哪里还敢隐瞒，便将事情一五一十交代了出来。原来这男人王武是一个茶馆的伙计，因为同乡喜欢赌钱，被同乡拉去赌了几次银子，就此一发不可收拾，彻底迷上了赌博。他手气不好，十赌九输，有次被赌坊的人追债，
正巧被常来茶馆吃茶的蔡大奶奶给撞见了。蔡大奶奶给了他一点银子，叫他还赌债，但要他帮他做一件事。他当时走投无路，哪里会管是什么事，满口答应下来。后来他才知晓，蔡大奶奶竟是看他长得尚可，想要跟他借种，就是与他做那种事，然后让蔡大奶奶怀上身孕。这可是惹祸的事情，他没敢同意，这事就接过了。可后来他越输越多，实在没有办法，就又找上娄燕婉。他也是走投无路，若是得不到银子，就只能将怀有身孕的妻子卖掉还债了。不想他将要卖老婆孩子的事情告诉了娄燕婉后，娄燕婉竟改了主意，说是要买下他媳妇腹中的孩儿。娄燕婉出的银子实在太多，他想着自己反正也养不起妻儿，还不如给孩子找个好去处，便答应了下来。之后娄燕婉怕他媳妇出事，就将他媳妇安顿在了一间客栈里，偶尔会过去瞧瞧情况。前段日子他又把钱输光了，觉着把妻儿卖得便宜了，便谎称媳妇肚子里的孩子出了问题，将娄燕婉请了出来，想让他出点银子给媳妇安胎。让他意外的是，娄燕婉并没有拒绝，但这银子也没那么好拿，他要他扮成木娘子的姘头演一出戏。娄燕婉还给他讲了许多木娘子的私事，屋子也好，喜好也罢，都是娄燕婉告诉他的。谁知那日他们正商量这件事的时候，蔡大人居然闯进了客栈，情急之下他就被蔡大奶奶的丫鬟推进了衣柜里躲了起来。说完这些，王五咽了咽口水，蔡大人，小的句句属实，没有一丝隐瞒，小的没偷没抢，都是被逼无奈，您就放过小的吧。蔡义德一张脸早已经气得扭曲，原来那日见到的微胖女子竟是这赌徒的媳妇。好一个娄燕婉，这王五说他没有答应借种的事，谁知道娄燕婉有没有找过别人？又或者王五不敢将实话说出来，其实两个人早就滚到一起去了。借种贾玉，这女人真是把他骗得好苦啊。蔡义德一把掐住了娄燕婉的脖子，手上渐渐加大了力气，怒吼道：好你个贱人，你还说没有对不起我，居然背着我干了这么多丑事，我掐死你，今日就掐死你！蔡义德大手慢慢缩紧，显然动了杀念，这让娄燕婉不停地挣扎起来。夫君饶命，夫君！看着娄燕婉那变得青紫的脸，穆云舒眼底浓雾翻涌，前世的记忆一点点浮现在眼前，让他放在身侧的手渐渐握成了拳。那时娄燕婉因为怀不上身孕的事情，日日跑到娄府垂泪。他见娄燕婉被蔡义德打得狠了，便费力请了葛老来帮他医治。葛老发现娄燕婉用多了男女行房事时用的催情蜜香，伤了身子，很难怀上身孕，叫他不要过于执着生子一事，顺其自然。还说这蜜香不只对女子有害，多年下来男人也会伤到根本，所以他们夫妻俩几乎不可能怀上孩子。娄燕婉身份样貌都一般，全赖这蜜香才能将蔡义德留在身边，没想到竟然反被蜜香所害。他没办法接受这个事实，生怕被蔡义德休掉，便将蔡义德无法生育之事宣扬了出去。只要大家都知道无法生育的人是蔡义德，蔡家就不能以无所出的罪名休了他。蔡义德成了京中笑话后，自然是怒不可遏，说什么都要找出这个散播他谣言之人。娄燕婉怕被蔡义德发现，竟诓骗蔡义德说这些谣言是被他散播出去的。穆云舒犹记得那个雨夜，蔡义德守在娄府门前，见他归府后立即冲上来，将他的头重重撞在了府门外的石狮子上。他一边磕一边说，他这种嘴碎的妇人就该一头撞死，不该活在这世上。他想要反抗，想要辩驳，可疼痛感铺天盖地袭来，他什么都做不了，最后无力地晕死在了娄府门口。新伤加旧疾，让他一病不起。虽然后来他想办法揭露了事情的真相，只不过换来了几句不痛不痒的道歉。若非病入膏肓，日日在病榻上挣扎，他也许还有机会逃离娄家。娄燕婉为了巴结家暴男，毁了他的人生，他怎么会这样轻易就放过他们呢？娄燕婉在商行遇到的那几位夫人，都是他这几年结交下来的朋友。他特地带几人接近娄燕婉，闲聊时提起生子秘方，引起娄燕婉的注意。什么借种、借腹生子，都是夫人们随口八卦，却听到了娄燕婉的心里。他现在还没有查出自己伤了身子，无法有孕一事，为了保住蔡大奶奶这位置，自然是什么方法都肯尝试。这也是为何娄燕婉怀孕不足1月，就那般肯定自己怀了身子，因为那个时候他已经遇到了王五的妻子，只能匆忙做起伪装。至于蔡府为何没有发现，大概是娄燕婉买通了大夫，要么就是求得了特殊的方子，能让自己的脉搏看上去像是怀上了身孕。第174章，就喜欢出去偷吃。穆云舒本以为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娄燕婉所做之事迟早被蔡义德知晓，他只要埋下祸根就好。可娄燕婉又贼心不死，心心念念惦记找他麻烦，那他只能再帮娄燕婉一把了。娄燕婉的痛呼声将穆云舒唤回了神，此时的娄燕婉已经被蔡义德掐得呼吸都艰难起来。蔡家仆人知晓自家爷的脾气，从前他教训夫人的时候，他们都低着头不敢出声，这一次自然也不敢上前阻拦。而穆家的人就更不会帮忙了。穆乐池还在一旁添油加醋，说娄家真是好传统，
莫非偷人的体验比家里好，就喜欢出去偷吃？穆乐池的话和百姓的指指点点，显然刺激到了蔡一德，掐着娄燕婉的时候，头上青筋都爆了起来。人群里的阿四皱眉对莫归道：“爷，这样下去要出人命的。”阿四不是可怜娄燕婉，他只是怕这样的事吓着穆云舒主仆几个。莫归眸光变化了一瞬，指尖暗暗运力，瞬间弹出一颗石子，石子飞出，撞到了蔡一德身边一个盛放盆栽的木架上，木架歪了一下，然后咚的一声倒在了地上。蔡一德被这声响分了神，转头朝声音传来的方向看了过去，手上的力道也松了几分。娄燕婉缓了一口气，正想逃开，可很快又被蔡一德掐住了。娄燕婉痛苦求饶着：“夫君，我也是为了你，你原谅我。”娄燕婉不说话还好，一说话，蔡一德更加愤怒了，以这淫妇所做之事，杀他100遍都不为过，他留着他给自己戴绿帽吗？娄燕婉求饶无果，发现蔡一德是真的要杀了他，慌忙间瞥见地上有一把剪刀，求生欲已经战胜了一切，伸手探到了剪刀，死命就朝蔡一德脖子上扎了下去。剪刀直直刺入蔡一德脖颈，鲜血瞬间从他脖子上流了出来，将衣裳都染红了。贱人！蔡一德眼睛瞪得比铜铃还大，可嘴里却吐不出一句完整的话，只能吐出一些血沫子。他手上也泄了力气，再没办法将娄燕婉掐死。众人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后，顿时惊叫起来。娄燕婉也傻了，将沾满鲜血的剪刀一把丢开，慌张向后爬了几步。不，我不是有意的，我不是有意的。莫归见穆云舒仍然怔怔地站在那儿，以为他被吓着了，眉头轻蹙，一个箭步冲过去挡在了他的面前。他人一过来，将阳光都挡得严严实实，穆云舒哪里还能看见蔡一德的惨状，小眉头瞬间就拧成了一个疙瘩。莫归侧过脸，对周围百姓沉声道：“皇城未办案，闲杂人等休要靠近，来人，将涉案者带离此处。”蔡一德夫妇该死，但不能死在穆家小院里。他不希望这些肮脏的血弄脏了这个小院。蔡家的家仆都傻了，现在是什么情况？他们是该救大爷，还是让皇城卫的人将大爷带走？惊慌之下，众人也没了主意。见皇城卫的人已经飞快将大爷抬走，他们也只能跟着跑了出去。被带走的不只有蔡一德夫妇，还有那个赌徒。这些人走后，小院里竟变得空荡荡的。莫归有些忧心地看向穆云舒，低声问道：“可还好？那把修剪盆栽的剪刀其实是穆云舒故意放在院子里的，他在赌一个概率。不管娄燕婉和蔡一德谁拿到剪刀动了手，这两人都不会有好下场。不想那木架竟然突然倒了下来，让娄燕婉拿到了那把剪刀。怎么会有那么巧合的事？所有的巧合连在一起，便是人为。这院子有本事将那木架击倒的，也就只有小公爷了。”穆云舒嘴角轻扬，像是初升的明月，清爽明亮。我很好，多谢。他真的很好，并没有别人说的报仇后的空虚和痛苦，反而觉得心情无比舒畅。空虚什么？失落什么？他盘算这么久，终于达成所愿，怎么会空虚呢？他承认自己不是好人，可这个世上有几个人有资格做好人？解决了娄燕婉这个隐患，他才可以安下心与钱晨道一句再见。穆云舒的笑容让莫归有些恍神，这女人之前也笑，可那笑容都是淡淡的，很少会达到眼底。可这一次，她笑得如漫山桃花，灼灼其华。莫归别过了眼，不敢再看下去，开口道：“之后的事情我们会处理，穆娘子不必担心了。”皇城卫的人很快将蔡一德抬出了秋水胡同，等到蔡一德手臂已经抬不起来时，莫归才对下属道：“去请大夫来。”下属？他们刚刚从药馆里出来啊！小公爷要是早叫大夫过来止血，蔡大人的血也不至于流了一条巷子。可这人不敢质疑小公爷，立刻照着小公爷的吩咐去做了。百姓们想知道后面事情怎么处理，好多都跟着去了京兆府衙门。穆家小院外清静下来，坐在对面茶馆中的男人也跟着松了口气。他的长随见众人散开，低声感叹道：“13爷，这娄家的事还真是一盆狗血。”鄂君言看了自己的长随眼，淡笑道：“哪个府上不是这样？只不过娄家人贪婪却没脑子。”长随挠了挠头，其实也不能说那蔡大奶奶没脑子，她哪里会知道自己每走一步都早就掉进了别人设好的陷阱里。不说别的，被这种烟杂事逼得跳井的小娘子还少吗？想到蔡大人刚刚那副惨状，不死也活不成了，不由担心道：“13爷，蔡家之后不会为难穆娘子吧？别刚解决了一个麻烦，又招惹了更大的麻烦来。”鄂君言笑道：“恐怕蔡家有这个心也没这个力，混同江匪换一事很快就会传到京城。娄燕婉拉着蔡夫人将大半身家都压在了那批货上，如今北面货船大部分被劫，这批货也打了水漂，蔡家哪有精力去做旁的事？”长随惊讶地张了张嘴，穆娘子真是个狠人啊！走货的事本就是共同承担风险的，货运不回来也是常有的事，跟商队没关系。蔡家不仅赔了这笔银子，还连累了卜夫人等人一起赔了银子，自保还来不及，哪里会有心情去为难穆娘子？而且这事看上去
横竖都怪不到穆娘子身上。第175章，你简直不配活着。穆娘子利用蔡大奶奶的贪婪，就这么无声无息地弄垮了蔡家长房。除了他们家13爷，常随第一次会用可怕来形容一个人，这人竟还是个双10年华的女子。鄂君言并没有去关注常随在想什么，拿着茶杯轻轻呷了口茶，低声问道：那几个孩子的事办得怎么样了？常随见爷问到了正事上，忙道：放心吧，奴才已经叫人伪造了他们的出身，他们现在是安全的。中秋夜傩戏表演者行刺之时，鄂君言也在场。不仅如此，在他回京后得知穆云舒收养了几个孤儿后，就着手调查了那几个孩子的出身。有2个孩子的身份很好查，都是冀州的农户，其他3兄妹的身世费了好大周折才查到了一点线索，而这点线索就是那几个孩子的催命符。孩子们的生父姓萧，而萧乃是国姓。有传言说皇后娘娘的亲子，那在战乱时失踪的大皇子当年并没有死，而是隐居在了冀州。这个时候除了皇后，哪方势力都不会想让大皇子出现的。不管穆云舒收养的这几个孩子是否是大皇子的骨肉，都不能被人发现他们姓萧。得知事情已经办妥，鄂君言轻轻点了点头，他能帮的也只有这些了。帮昭昭收养的那几个孩子伪造出身，这样他们才不会被各路鬼怪盯上，如此才能过上平静安生的日子。见他平安比什么都强。放下心后，他又朝穆家小院的方向看了一眼，这一眼竟叫他在巷子的角落里见到了一个熟悉的人影。看到这个人，鄂君言瞬间虚起眼睛，起身下了楼去。鄂君言看到的人正是娄鹤云，他刚刚因事瞧见了事情的全过程，可却没敢露面。这时他正失魂落魄地走在阴暗的巷子里，脑袋几乎垂到了胸口，像是生怕被人发现他的脸。娄兄，你怎么在这里？听到有人唤自己，娄鹤云惊得抖了抖，然后僵硬地抬起头朝声音传来的方向看了过来。看着面前那清风霁月般的男子，娄鹤云眼皮不受控制地跳了跳，想要当作不认识的绕开眼前人。鄂君言却没有让他就这样离开，他跟上了2步，在一旁笑道：娄兄可是陪你阿姐一起来捉奸的？娄鹤云被这戏谑的声音戳到了痛处，瞪着鄂君言道：我没有，我不知大姐会这么做，我只是想来看看她过得怎么样。鄂君言点头：是吗？原来娄兄与你阿姐不是一伙的，可你阿姐诬陷昭昭的时候，你躲在哪儿？是不是在想，若你阿姐成功把昭昭拉进泥潭，你们就又是一种人，又可以在一起了？娄鹤云呼吸一滞，整个人都紧绷了起来。他想要反驳的，可他发现鄂君言说的竟然是事实，他当时就是这么想的。那赌徒说他是云舒的相好时，他就猜到这可能是大姐的设计，可他怎么也迈不出阻拦的脚。就像鄂君言说的，若云舒也落入泥泞，他们就不必嫌弃对方，他又可以去拥抱他，陪在他身边了。娄鹤云知道这种想法很龌龊，他自己都瞧不起自己，可没办法，他真的很想让云舒回到他身边来。合力后才发现，穆云舒早就闯进了他的心里。他不想去回忆任何与云舒有关的事，可那些事却疯狂地往他脑海里钻，让他日日不得安生。他受不了这种煎熬，所以大姐诬陷云舒的时候，他没有走出去澄清。他想，不管云舒变成什么样子，他都不会嫌弃的。等到他意识到自己的想法有多么不堪时，大姐已经将剪刀刺进了姐夫的身体里。那个时候，他只想逃到一个没人能看到他的地方。娄鹤云把唇瓣咬出鲜血，都没能缓解这种痛苦，红着眼看向鄂君言道：你有什么资格说我？你又比我好到哪里去？你不过是想利用云舒羞辱我，我捡了你不要的，最后竟连这别人不要的东西都抓不住，现在你满意了？他话还没说完，脸上就重重挨了一拳，整个人都不受控制地往后栽去，一下子撞到了身后的墙上。还未等站起身，对面的人又压了过来，喉咙被对方死死锁住，肺子里的空气一下子被卡住，上不来也下不去。你疯了！娄鹤云艰难从唇瓣里吐出几个字，阳光洒进鄂君言的双眼，却没办法给那双笑眼带来半分暖意。娄鹤云还是第一次看到这样的鄂君言，脸上没有笑容的鄂君言，我不忍染指，你却这般糟蹋，娄鹤云，你真该死！鄂君言说完这话，缓缓松开了娄鹤云，在他脸上拍了拍，可死太容易了，活着才受罪啊！落到今天这个地步，是你咎由自取，你应该好好看看你到底错过了什么。空气又回到了娄鹤云的肺腑，他忍不住剧烈咳嗽了起来，眼里已经布满了血丝。他痛苦地抓住了鄂君言的衣摆，艰难道：你不是因为嫌弃他才退的婚？嫌弃？鄂君言觉着娄鹤云真的是无可救药，可他忽然就意识到了一种可能，莫非娄鹤云这蠢货是因为这件事才冷落昭昭的？他面色平静，可跳动的眼底暴露了他此时此刻有多么的愤怒。娄鹤云拥有了他最渴望的东西，为什么不知足呢？深深吸了口气，可仍然没能压抑住心中的怒火，照着娄鹤云胸口又狠狠打了2拳。你这个人渣，你简直不配活着！
娄鹤云被打得很痛，连还手的力气都没有，可心里的茫然无措比身体上痛苦千万倍。错了，一切都错了，从最开始就错了。他这么多年的纠结竟然根本不存在，他本应该过得很美满幸福的，为什么会这样？娄鹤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离开秋水胡同的，他行尸走肉般的往前走着，也不知道自己想走去哪里。而鄂君言也没有在秋水胡同久留，得知昭昭的一切痛苦原来都源于他，他一时间也不知该如何面对。慕云舒并不知胡同的角落里刚刚发生了什么，带着几个丫头心情舒畅地打扫着院子。小姐，您说蔡义德会不会？宝珠语气轻快地在脖子上比划了一下，还翻了下白眼，做出装死的样子。第175章，或许还可以挣扎一下。看着宝珠俏皮的模样，慕云舒不由莞尔，可他也猜不出蔡义德会是怎样的下场。这种问题也只有葛老能回答出来。老人家用2根手指压了压鼻子下面的胡须，摇头道：要是及时施救，或许还可以挣扎一下。可小公爷二话不说就把人给抬走了，失了那么多的血，恐怕这个时候已经到了阎王殿，跟阎王忏悔自己生前的罪行去了。听蔡义德很有可能活不成了，穆乐池心中痛快，这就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翠玉却不这么觉得，大少爷还是太天真了。小姐从前做了那么多好事，也不见老天怜悯，若非她为自己争取，怎么可能让这些恶人得到报应？所以还是不要指望老天的好。不知道官府会如何判娄燕婉，他杀了人，应该要偿命的吧？翠玉轻声道。对于娄燕婉动手杀夫一事，众人都挺意外的，大家以为蔡义德可能会杀掉娄燕婉，却不想事情反了过来。不过这样正好，因娄燕婉犯错在先，若蔡义德下手杀人，最多会被免职查办，但娄燕婉动手则会罪上加罪，绝不会有好下场的。葛老道，估计很快就能有消息了，咱们等着吧。众人打扫的功夫，罗三也带着孩子们回来了。慕云舒不想让孩子们看到这些事，便让罗三在记明堂盯着几个孩子，不管这边发生什么都不让孩子们过来。孩子们听到吵闹声，早就想回来看看，奈何罗三拦得紧，他们怎么央求罗三都不肯松口。后来听到外面声音小了，罗三心中也担忧，这才带着孩子们跑了回来。一进门就见到院子里乱糟糟的，他下意识朝翠玉和慕云舒的方向看了过去，见他们安然无事，这才松了口气。地上怎么有这么多血？修义蹙紧了小眉头，急急朝慕云舒跑了过来。先生，你受伤了？他脸上满是担忧，眼底甚至染了一抹红色。千宁也甩着小胳膊扑到了慕云舒身边，担心地围着他看了一圈。其余几个孩子也凑了过来，七嘴八舌地询问慕云舒是否受了伤。慕云舒挨个揉了揉几个小脑袋，安抚道：我没受伤，放心吧，不是我的血。听了这话，修义的眉头一点都没有舒展。先生虽然没受伤，可这院子里显然发生过打斗，那人流了这么多血，当时一定很凶险吧？小少年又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中，他已经吃得够多了，怎么就长不快呢？摸摸头，吓不着。千宁抱住了慕云舒的脖子，非常轻柔地在他头上摸了2下，就像慕云舒曾经安慰他时一样。其他几个孩子则挽起袖子，一起加入了收拾院子的行列中。早点把这吓人的血迹清理干净，就能让先生没那么害怕了吧？穆乐池见自己的活儿竟被几个孩子抢去了，瞬间紧张起来。这几个小不点惯会争宠，他们一来，小妹都不理他了，朝几个男娃娃屁股上拍了一下，命令道：去，这不是你们孩子干的事儿，都给我一边玩去。众人争抢着干活的时候，院门外响起了一阵脚步声，没多久，小院的门就被人叩响了。还没等宝珠询问是谁，外头的人便沉声道：是我，莫归。宝珠一时间没反应过来莫归是谁，翠玉嗔了他一眼，立即上前开了门，行礼道：小公爷。莫归轻轻点了下头，带着阿四走了进来，并未让后头的兵卫进门惊扰大家。慕云舒并不诧异莫归会返回，发生这么大的事，官府那边审案定然会寻他前去的，他已经做好了准备。小公爷可是要带我们去衙门？他轻声问道。不知怎的，一跨进这小院，莫归紧绷的心情就会莫名放松下来。见孩子们在努力地清扫着地上的血迹，走上去接过修义手里的扫把，开口道：不急，你们去喝口水，休息一下。阿四眉头跳了跳，不急。他家也可真敢说，蔡家人已经得到消息，赶到了衙门，说什么都要叫府尹大人给他们一个交代。现在蔡家人正在京兆府闹呢，府尹大人急得胡子都快烧着了，他家爷竟说不急。不急就不急吧，反正着急的是蔡家人，跟他们也没多少关系。阿四想通以后，也帮着大家伙一起整理起院子来。慕云舒本不想劳烦莫归的，他正要上前阻拦，莫归却挽起了袖子，然后对他道：可有不用的判驳？还不等慕云舒答话，小千宁立即道：有的，叔叔，我给你拿去。说罢，就迈着小短腿跑到穆乐池面前道：穆大哥，你那里有不用的判驳吧？给莫叔叔拿一条。哦。穆乐池也不觉有什么不妥，
挠着头就回屋子去攀伯去了。莫归，这丫头为什么叫穆乐池哥哥，叫他叔叔？他没比穆乐池大几岁啊？他忍了忍，还是对阿四道：“改日你与岑夫子说一声，教孩子们好好捋一下辈分，长大了还是说不清辈分，会被人笑话。”阿四疑惑：“爷最近这闲事管的是越来越宽了，一个称呼而已，用不着这么较真吧？”可见爷一脸严肃的样子，他立即点头应道：“好嘞，奴才记住了。”有了莫归和阿四的帮忙，院子很快就被收拾干净了。稍稍休整了一下，慕云舒便走过来对莫归道：“小公爷，我们可以走了。”莫归见慕云舒脸色并无不妥，便点头道了声好。葛老等人都是正人，也不放心慕云舒自己去衙门，就都跟着莫归一起去了京兆府，只把翠玉和罗三留下来看着孩子们。一行人骑马的骑马，坐车的坐车，就这样离开了秋水胡同。慕云舒以为来到衙门会遇到一些麻烦，因为有些不讲道理的人惯会迁怒，但进了衙门后，他才发觉自己可能想多了。秋水胡同的邻居们早就跟来了，刘婶子等人作为证人，已经将今日在胡同里发生的事情跟府尹大人讲了一遍。府尹大人叫他上堂，只例行公事一样的询问了一下事情的经过，鉴于百姓们说的无益，便没有再追问。因慕云舒也是苦主，府尹大人便允他站在一旁旁听。第177章，我要你偿命。慕云舒正好奇蔡义德到底怎么样了，这时候两位衙役匆匆赶过来，朝着府尹大人摇了摇头。人是抬到京兆府之后才咽气的，死之前嘴里还骂着贱妇。蔡夫人听闻长子就这么没了，瞬间痛哭起来。被捆在地上的娄燕婉也傻住了，她一个劲儿地摇着头，不敢相信衙役的话，那一剪子她分明没用力气的。娄燕婉想为自己辩解，奈何嘴里早就被人塞了棉布，根本说不出话来。她向慕云舒投去了求救的目光，希望慕云舒能为她辩解一二。从前蔡义德打她的时候，这弟媳会为她上药，会安慰她，帮她想办法回击。可现在慕云舒却只静静地看着她，那眼神没有任何感情和温度，任她像一条死鱼般的在地上挣扎。娄燕婉瞬间陷入了深深的恐慌之中，因为在这一刻她才发现没有人会站在她的背后帮她了。蔡夫人的哭声越来越大，得知是娄燕婉刺死了她的儿子后，她哪里还顾得上形象，扑到堂上死命朝娄燕婉身上抽打起来。你个贱妇，你个贱妇，当初你就是用了见不得光的手段才嫁到了我们蔡家，为了脸面我才不得已让你进了门，你这个害人精，你害死了我儿，我要你偿命。蔡夫人哭喊声一声高过一声，府尹大人敲了好几下金堂木都未能叫蔡夫人停下，最后还是让衙役上前将蔡夫人拖了下去。案子已经很明朗了，娄燕婉故人污蔑勒索慕云舒，被揭穿与人通奸后激愤杀夫，此种行径实在恶劣，府尹大人并未犹豫，直接判了绞立决，冬至日处刑。而那叫王武的赌徒以同党论处，被判了赐字流放。娄燕婉当然是不想认罪的，可他根本就没办法挣脱压着他的那些衙役，就像当年没办法挣脱娄家这个枷锁的慕云舒一样。当娄燕婉在认罪书上印下手印后，这场闹剧才算是真正的落了幕。蔡家并没有就这样消停下来，但这些都跟慕云舒没有关系了。收监的收监，留问的留问，其他人便都被请出了衙门。瞧着蔡家人将蔡义德的尸体带走，慕云舒也坐回了马车。天色已经晚了，街道上的灯笼都亮了起来。莫归抿了抿唇，对身边的阿四道：“一个姑娘家遇到这种事一定会害怕吧？”阿四怔了怔，害怕？谁？穆娘子吗？开什么玩笑？娄燕婉刺伤蔡义德的时候，他都吓了一跳，可他分明瞧见穆娘子眼睛都没眨动一下，可见爷那带着威胁意味的眼神看过来。阿四嘴角抖了抖，立即点头道：“是，肯定害怕，这会儿估计在马车上哭呢。爷，您好人做到底，要不送穆娘子一程吧？”看着爷微微上扬的嘴角，阿四仿佛看到了自己马上要飞涨的月前，甚至觉着自己可以改名字，不叫阿四，应该叫董四儿。于是他再接再厉道：“谁知道那娄燕婉还有没有同伙？万一在路上打击报复怎么办？”莫归觉着阿四的戏有些过了，正想出言叫他不用再说下去，可这时一名皇城卫的干办骑马奔了过来。看见莫归，李干办急急跳下了马，冲过来禀报道：“指挥使，宫里出了事，官家请您进宫一趟。”马车离莫归的距离并不远，透过车帘的缝隙，慕云舒瞧见莫归皱眉朝他看了过来，心头莫名的被戳了一下，他忙开口道：“有我大哥在，不会有事的，小公爷自便就好。”骑在马背上的穆乐池也点头道：“是啊，小公爷，这点小事就不必劳烦您了，我会保护好妹子的。”莫归仔细看了穆乐池两眼，转过头对阿四道：“还是派2个人跟着吧。”阿四点了下头，立即去安排了。穆乐池什么意思？他被嫌弃了？既然是急事就耽误不得。莫归对慕云舒安顿了一句小心，便调转马头，带着阿四策马没入了夜色之中。小公爷离开后，宝珠忍不住感叹道：“小公爷人真好，这点小事都会亲力亲为，别人都说他是磨砂鬼，
奴婢却觉着小公爷面冷心热着呢。说着，他又凑到慕云舒身边，低声道：“小姐，您说怎么那么巧？每次您有危险的时候，小公爷都会赶到。”慕云舒忙堵了宝珠的嘴，然后捏了一下他的鼻子，轻声道：“别吃了，小公爷这几日在秋水胡同这般办案，凑巧而已。”宝珠知道这事不能乱说，不由吐了吐舌头，捂住了自己的嘴。可是，真的会有这么多凑巧吗？莫归离开后，很快就进了宫，在神武门下了马，匆匆朝人民殿而去。到了殿外，就见众人都沉默地站在那里，表情异常凝重。随莫老夫人一同进宫的季氏见到莫归后，立即迎了上来，关切道：“知许，你过来了。”他表现得很关心莫归，让周围的皇亲们都觉着他是一个非常称职的继母。莫归却没理他，直接越过他走到了祖母面前，低声问道：“祖母，皇后娘娘怎么了？怎么会突然病倒了？”莫老夫人长长叹了口气，一脸愁容地道：“我听闻前2日娘娘自己在阁楼上坐了一夜，染了风寒，几位太医过来瞧了，说娘娘本就肝郁气滞，阳虚气衰，恐怕……”听到这声恐怕，莫归心口猛地一缩，朝寝殿的方向看了过去。莫老夫人拍了拍莫归的手臂：“娘娘想见见你，你进去后别让她着急，什么事都先应下吧。”莫归觉得喉咙发苦，方皇后是他母亲的手帕胶，对他如亲侄儿一般疼爱，他从未与谁红过眼，从来都是温柔得体的。这样一个人，为何要经历这么多痛苦呢？孙儿知道了。莫归轻轻应了一句，这才卸下佩剑和衣甲，进了殿去。景德帝穿着一身绛罗宫服，一看就是散朝后便来了人民殿，连衣裳都没有换。香炉里的香随风飘散在景德帝身周，看不清是青烟的颜色，还是他发鬓已经染了白。听到脚步声，景德帝抬起头朝来人看了过来，见是莫归，他眉头舒展了一些，轻声道：“你来了。”第178章，臣绝不可能娶她。见莫归要给自己行礼，景德帝摆了摆手：“行了，省了吧，你去看看皇后吧。”他和皇后的儿子不在了，皇后把莫归当成自己的半个儿子，如今他病重，景德帝以为也只有莫归能让皇后的心情好一些了。莫归点了下头，放轻脚步进了内室，便瞧见方皇后躺在榻上蹙眉咳嗽着，一旁的宫人端着药想为她喝下，方皇后只喝了一口，就再也喝不下去了。见有人进门，方皇后费力抬起头看了过来，看到莫归，那瘦削的脸颊瞬间有了淡淡的笑容。她朝宫人摆了摆手：“你们下去吧，我跟知许说会儿话。”莫归见皇后眼底的乌青以及乌发里藏着的银丝，心里顿痛。记忆里的皇后娘娘很美很端庄，这些年因为思念丰义哥和舒儿，竟老成了这个样子。方皇后身边的常嬷嬷见莫归看着娘娘的白发出神，在莫归身边叹了口气：“娘娘平时怕大家担忧，见人时会将头发特意涂成黑色。他们的娘娘会把国母该做的事情做的妥帖，可就是不爱惜自己的身子。你与她说这些做甚？”方皇后无奈地看了常嬷嬷一眼，让丫鬟将她扶起身，才又对莫归道：“吓着你了吧？”莫归略略吸了口气，轻轻摇了摇头：“娘娘这个样子也很美。”方皇后轻轻笑了一下：“原来咱们知许也会说俏皮话，不愁娶不到媳妇，我也放心了。”莫归皱了皱眉：“娘娘不必操心这些，你只管养好身体。为人父母的，惦记的不就是这点事？”方皇后尽力将嘴角向上牵了牵，让自己的状态看上去好一些，温柔地看向莫归：“知许，那些事就让它过去吧。你找了丰义和舒儿这么多年，他们若知晓你这样死心眼，会笑话你的。”莫归心口微酸，他答应过皇后要将他的儿女带回来的。臣不是死心眼。莫归犹豫了一下，低声道：“臣已经有了大皇子的线索。”方皇后却只当莫归在哄他：“10几年了，舒儿且不说，兵乱时他还小，记不得回家的路，可丰义若还活着，为什么不回来呢？”想到一双儿女，方皇后眼神里强撑起来的光再次暗了下去。她眼唇猛地咳嗽了一阵，莫归忙倒了杯温水递到了方皇后面前，咬牙止住咳嗽声。方皇后接过温水喝了一小口，这才又看向半跪在她榻边的莫归道：“别执着了，你还有你的大好前程，人生苦短，寻个喜欢的人与他相伴才是正经事，莫要等到了我这个岁数才发现空度了一生。”莫归紧了紧放在身侧的手，轻声道：“娘娘劝臣，可娘娘又何曾放下过？如果皇后娘娘真的不在乎，怎么会病成这个样子？娘娘，你信臣，臣现在还不能跟您说太多，但您要保重身子。”莫归急急说了一句，像是生怕隔墙有耳。方皇后却是误解了他的意思，以为莫归怕他撑不住才会这般说。即便很难熬，他也会撑下去。他答应过知许的娘亲会看着他成家立业的，只是这孩子实在太倔强了，让他怎么能放心得下？叫你来是想问你一件事，你可中意西河郡主？方皇后眉心捏着一抹愁绪，朝着门外看了一眼。她知道大长公主的心思，知许年少有为，镇国公府手握兵权，西河嫁给知许是最好的选择。即便官家已经在位10几年，
大长公主在朝中仍具有举足轻重的地位。大长公主提出的要求，即便官家也不好驳她的面子。可官家怎么会愿意看见两家联姻？大长公主的地位已经够高了，再加上镇国公府的兵权，怎么可能叫人不忌惮？她不在后，官家对镇国公府的信任又能撑到几时？如今只许是娶也不是，不娶也不是，这事放在他心里许久，总要把孩子叫过来问问他心思才行。闻言，莫归的脸色立即变得严肃起来。臣对西河郡主没半分心思，他对臣来说就是个不相干的陌生人，臣绝不可能娶她。方皇后默默点了点头，不管结果如何，先让官家看到知许的态度。轻轻喘了口气，方皇后眼中的疲惫已经掩饰不住了。常嬷嬷心疼地走过来，帮方皇后调整了一下背后的凤纹靠垫，轻声问：娘娘可是累了？要不睡一会儿吧？因为伤寒的缘故，方皇后脑袋确实晕晕沉沉，便对莫归道：好了，我没有事，就是想看看你，你若有中意的姑娘，选个时间来给我瞧瞧，或许我这病也会好得快一些。听皇后这般说，莫归脑海里突然浮现出一道倩影，心头的暖流竟一下子涌入耳根，把他的耳尖都染红了。他下意识清了下喉咙，点头道：会有那么一天。这话让常嬷嬷有些意外，从前提到亲事，这位小爷像是火烧了屁股，转身就跑了，今日非但没那么抗拒，竟还露出了几分羞意，真是太阳从西边升起来了。莫归没再多说什么，见皇后乏了，便告了退。皇后也没挽留，让常嬷嬷将莫归送出了屋子。景德帝见莫归出来，朝他轻轻点了下头：皇后拿你当半个儿子，你空了就来陪陪他。太医说他心情要是好起来，许这病就会好了。他虽然这样说，嘴角还是下垂的，显然对皇后能好起来这件事没有抱太大的希望。臣遵命。莫归抱拳应道。景德帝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没心情说太多的话，摆手让莫归离开了。常嬷嬷瞧景德帝满脸倦色，走过来道：官家，娘娘现在已无大碍，您回去歇着吧。景德帝透过纱帘往内殿里看了一眼，心情颇为复杂。两个孩子，哪怕找到一个也好，若舒儿能陪在皇后身边，他何至于此？因当年入京时没能护好舒儿，皇后是怨他的，景德帝心里清楚。无奈摇了摇头，景德帝对常嬷嬷道：照顾好皇后，有事派人通传。常嬷嬷应了声是，小心翼翼将官家送出了门。外头还站着许多贵人，有官家的妃子，还有几位皇子妃，见常嬷嬷出来，都围上来询问情况。常嬷嬷不管这些人是真情还是假意，都笑着回了，并说娘娘已经无碍。众人见官家离开，守了一会后，也都陆续散了。于月溪看到莫归离开时，便想走了，可母亲不许他总是追在知许哥哥身后跑，说那样会失了身份，他只能忍了下来。还以为知许哥哥会在宫外等待莫老夫人和季夫人，不料出了宫后，已经不见了他的身影。叫人问过后才知道，莫归赶着去办案，说今日秋水胡同那边出了件大事，一位朝廷命官被妻子刺杀身亡，事情好像闹得很大。第179章进国公府做妾。莫老夫人一听事情发生在秋水胡同，一下子就紧张起来，找人过来问了事情经过。得知竟然是娄家的人又去宝信堂闹事，老夫人的脸都冷了起来。好在听到最后，得知云舒丫头和孩子们没事，这才略略放了心。因为有旁人在，老夫人也不好追问什么，将那人打发了下去。可这事还是听到了于月溪的耳朵里，瞬间让他的小嘴却是撅得老高。怎么又是这个慕云舒？为何别处不出事，就他那里出事？莫非真是想接近知许哥哥，进国公府做妾？虽然他并不认为知许哥哥会看上他弃妇，可万一那女人用下三滥的手段粘上来怎么办？揣着一肚子怒意回了公主府，大长公主见女儿回来就摔摔打打的，便知她又是在莫知许那里碰了壁，将捶腿的丫鬟打发下去。大长公主才朝于月溪招了招手：怎么进宫没见到小公爷？见到了。于月溪走过来挽住了母亲的手，努着嘴道：可他太忙了，女儿还没能与他说上句话，他便走了。大长公主点了一下于月溪的额头：好男儿定是日日忙于公务，就算你们成了亲，他也不会只围着你转。于月溪听母亲说到成亲二字，俏脸瞬间红了起来。那不一样，总有在一起的机会。看女儿如此恨嫁，大长公主满脸无奈。西河，本宫要提醒你，你是本宫的女儿，是正统皇室，不要这般的没出息。该是你的只会是你的，你急什么？女儿不急，可是别人急啊。于月溪委屈的红了眼睛，她听母亲的，一直没有自降身份贴上去，可现在这办法根本没用，知许哥哥还是不肯看她。而慕云舒那个弃妇三天两头弄出点事情来，将知许哥哥的注意力全都吸引了去，他怎么能不急呢？见女儿话里有话，大长公主从罗汉榻上微微直起了身体。莫非莫归已经在暗中议亲了？不应该啊，国公府没道理放着公主府不选，选别家的姑娘，而且他也实在想不出京城里有哪一家会敢与公主府作对。于月溪瞧母亲这脸色，就知他会错了意，忙对母亲道：母亲，
您还记得那个与娄家二爷和离了的娄二奶奶吗？”听到这个人，大长公主身上的戒备瞬间散去，用食指的长甲捋了捋头顶的发，魂不在意地道：“你可真是长进了，莫不是为了那么个女子拈酸吃醋？”于月溪紧张地道：“母亲，那女人手段厉害着呢，要不怎么会攀上国公府后就急急忙忙的和离了？那又如何？只许即便看上她，也顶多收到房里做个妾，一个妾而已，就是奴婢，到了你手里还不是你说的算？”大长公主有些恨铁不成钢，哪个男人不偷腥啊？驸马已经不错了，不是也收了3、5个通房？要是为这么个女子争风吃醋，那以后可要有得闹了。他拨弄着于月溪发钗上的流苏，眼神毫无波澜：“羲和，你以后会是镇国公夫人，甚至还能站得更高，不要这样小家子气。可女儿就是看不上那女人，就是不想让她进国公府的门。”于月溪也说不上为什么，他觉着只许哥哥看着那女人时的目光有些不一样，他讨厌这种不一样。母亲，女儿不是容不得1、2个通房丫头，可那女人不行，我就是讨厌她。大长公主被于月溪摇得头晕，只能宠溺地皱着眉头道：“行了，我以为多大的事，打发这样一个女子还不容易。”大长公主回忆起慕云舒的样貌和谈吐，觉着留这样一个有脸蛋又有点脑子的女人在莫归身边，确实会让女儿不开心。沉吟片刻，开口道：“我瞧那女子颇得莫老夫人喜欢，打发她也不能伤了与国公府的和气，这件事便这般办吧。”他在于月溪耳边低语了几句，于月溪听后眼睛亮了亮，笑着对大长公主道：“对啊，如此一来，那女人就没办法缠着只许哥哥了。母亲真是女中诸葛，什么事都难不倒您。”大长公主嗔了于月溪一眼：“就你嘴贫，叫你多跟着我学学，怎么可能连那样一个女子都对付不了？”对女儿的话，她显然是受用的，有时候她甚至恨自己是一名女子。不过不要紧，即便坐不上那个位置，她也会把权势牢牢握在掌心中。即便被母亲训斥了一句，于月溪的心情还是肉眼可见的好了起来，抿着嘴唇道：“还是便宜那慕云舒了，希望她懂得见好就收，不要得寸进尺才好。”慕云舒并不知道她的命运正被人悄无声息地安排着。吃过晚饭后，他便带着孩子们坐在大哥特意扎的兔子灯笼下一起读书。没多久，阿四带着几个人送来了许多盆花草，说是小公爷的赔礼，并说有了这些花，便闻不到院子里的血腥气了。许是怕慕云舒拒绝，阿四放下花就走了，连口茶都没有喝。到了邂后，穆乐池带着罗三将那些花一盆一盆地搬进来，摆了满院子。嗅着秋菊的香气，穆乐池整个人都觉得神清气爽，凑到慕云舒身边道：“小公爷这人真不错，帮百姓收拾坏人，还给咱们送来这么多花，这么一个为百姓做实事的好官，以后谁再说皇城卫是朝廷鹰犬，我跟谁急？”翠玉飞快看了自家小姐一眼，她总觉着小公爷不像只是为百姓做事，小公爷好像对他们小姐格外不同。可这事她可不敢胡乱说，一怕毁了小姐名声，二怕自己想错了会给小姐添麻烦。想了想，还是把话忍了回去。慕云舒看着这些花，心情复杂，好像麻烦小公爷的事情越来越多了，不知这些人情以后什么时候才能还上。不过只要他们的日子一天天好起来，总会有这个机会的。他已经让罗三寻找合适饲养鸽子和夜莺的庄子，与阁老研究的平价玉龙枝也有了眉目。再过2、3个月，这批货就能在宝信堂售卖，加上他拿回的嫁妆，父亲那笔货款就可以补上了。第180章，想到终于可以扭转大哥和爹爹的命运，慕云舒就很开心，这么多努力总算是没有白费。穆乐池见妹子望着那些秋菊笑得灿烂，忍不住问道：“笑什么呢？这么开心？”慕云舒打趣道：“我在笑等赚够了钱，给大哥讨一个漂亮媳妇。”听小妹提起媳妇，穆乐池脸上一红，伸手给了慕云舒一个暴力：“胡说什么？哪有妹子给哥哥讨媳妇的？”说完这话，他忽地皱起了眉，抿唇道：“对了，今天事多，忘记告诉你，娘亲他们估计用不了多久就会回京了，好像巧芳堂姐和堂姐夫也会一起来京城。听说母亲他们要从清河县回来。”慕云舒的眉头瞬间皱了起来。母亲还不知道大哥在学医，要是知道定会生气。还有二叔和二婶，既然堂姐夫妇会来京城，那二叔二婶肯定也会一起跟来。他不能让两人知晓宝信堂已经开始赚银子，不然这两人怕是不会再想从穆家分出去。大哥，你觉得二叔二婶怎么样？慕云舒低声询问道。穆乐池没想到妹妹突然会问起这个话题，想了想道：“这个我也不太好说。其实他并不太喜欢二叔二婶，但母亲不准他非议长辈。母亲对所有人都很好，唯独对他和妹妹很严苛。”穆乐池不明白妹妹为何会提起这个话题，可见妹妹认真地看着他，想了想，还是开口道：“这话不该我一个晚辈说，但我觉着二叔的心眼很多，嘴上说帮父亲张罗银子，可他忙活得紧，却根本没拿出银子来。穆家没有分家，照理说宝信堂出了事，债务应该一起承担，但开族会时不知怎的，这责任竟落到了父亲一人头上，说是父亲失察导致，
应让父亲一力承担。重压下，父亲只能把责任都扛了下来。这几个月，他一直在外奔波，努力地挽回宝信堂的信誉和生意。三叔和四叔也一直在倾尽全力帮忙，唯有二叔嘴上说的好听，实际上什么都没做。慕云舒见大哥并不糊涂，心中庆幸，点头与他商量道：“大哥，我与你想的一样，二叔他们真为穆家好。第一件事不是来京城接手我手上的铺子，他们分明只是想拿走这几间铺子。”大哥不确定二叔二婶的为人并不奇怪，他不像自己经历过一事，知道二叔会尽量争取到更多的家产后分家出去。穆乐池越想越觉着妹妹说的有道理，担忧地道：“可娘亲很信任二叔二婶，一直觉着现在能帮爹爹的只有唐姐夫。你知道娘的脾气，咱们说什么她都不会信的，她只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所以咱们不用跟母亲解释什么。”慕云舒已经不再想要得到这份母爱了，不管母亲要做什么，只要她不祸害父亲和大哥就好。咱们好不容易才有了起色，不能再让二叔算计了去。大哥，他们回来后，万不能让二叔他们知道咱们现在能赚多少银子，只说玉荣枝的利润都是国公府和其他几位贵人的就好。二叔会信吗？宝信堂售卖玉荣枝，若说利润都是别人的，任谁都不会信吧。慕云舒笑道：“二叔瞧不起咱们，我若说为了得到国公府庇护，咱们让出了90%的利，他不会怀疑。”穆乐池眼睛亮了亮：“小妹，你这是不是就叫扮猪吃老虎？”慕云舒知道，想要宝信堂做大，不可能只靠他自己，但像二叔这样的蛀虫万留不得。沉吟片刻，他对穆乐池道：“大哥，咱们必须让二叔早些分家出去，我需要让你帮我做件事。”穆乐池听小妹竟然还能用得上自己，忙道：“什么事？你说。”慕云舒附耳与穆乐池低语了几句，穆乐池听后瞬间笑道：“小妹，你这个主意好，不仅能让二叔分家出去，还能让穆家各房看清二叔是什么样的人。你等着，我这就给父亲去信，早点解决这个祸害。”娄燕婉一事并没有影响到宝信堂的生意，反而因葛老一眼瞧出娄燕婉假孕，让宝信堂的名声比从前又响了几分，前来求医抓药的人也多了起来。从前不愿意与宝信堂合作的生药商，也在慕云舒的努力说服下，开始同意向宝信堂供药。如今已经入了冬，街上的行人都少了不少，可宝信堂门前却一点都不冷清。这日慕云舒忙好手头上的事，便打算叫翠玉他们在院子里支个锅子，让大伙围着锅子煮菜吃。可就在这时候，宝信堂进来了一位陌生的客人，进门便说想要见慕云舒。这人竟是中书舍人府上的奴婢，说是为他家夫人来送帖子的。慕云舒努力地想了想，并未想到他与中书舍人家的夫人有什么交集，只能想起这中书舍人貌似姓钱，钱大人身居高位，慕云舒当然不会不分青红皂白就驳了人家面子，客气地招待了钱家的丫鬟，并收下了他的帖子。送走钱家婢女后，翠玉皱眉走到慕云舒身边，无奈叹了口气：“小姐这些日子的应酬实在太多了，她并不是一个喜欢热闹的人，这段日子明显又瘦了不少。好在有葛老帮小姐调理，不至于让她病倒。小姐，奴婢觉着刚刚那丫鬟的眼神有些奇怪，这钱府的曲宴您要去吗？”哪里奇怪她也说不上来，并没有恶意，但却满是打量。慕云舒看着那请帖想了想，可能最近关于我的留言比较多，所以才好奇的多看了几眼吧。去打听一下，如果这个曲宴没什么问题，过几日你就陪我一起去坐坐吧。钱家丫鬟说钱夫人很喜欢玉荣枝，想要与她认识一下，所以才特地送了请帖过来。既然选择要将宝信堂开起来，再不喜欢应酬也还是要去的。翠玉想起因为娄家的事让小姐成了人们议论的中心，也就明白了那丫鬟为何会那般看着小姐。虽然心疼，可很多事她没办法替小姐去做，只能将自己能做的做到最好。好，奴婢知道了。第181章，听听琴，看看舞。冬日里的阳光像是一根根金色丝线，轻巧地缠在各处。可惜这样喜人的阳光却没办法抚平莫归眉心上那颗大大的愁结。他坐在案前，将手下搜集来的情报放下，默默叹了口气。济明堂的那些孩子都不是他要找的人。他去冀州调查官员贪污案时，就已经查到了大皇子的消息。近日他派出去的探子又有了新的线索，说大皇子很有可能已经在冀州成婚生子。因为天灾，许多村落的百姓四处逃难，大皇子落脚的那个村子也在其中。他们很有可能流落到了京城，所以贵王余孽才会刺杀从冀州流落到京城的孩子。可他派出去的探子查了许多资料，发现这些孩子的父亲没一人与大皇子的情况匹配。想到皇后娘娘的病情，莫归有些疲惫地捏了捏眉心。几位皇子都觊觎着储位，贵王余孽背后主使也有待细查，在没有办法保护大皇子几人安全的情况下，他不能够将消息泄露出去。可娘娘的病好像拖不了多久了，他真担心娘娘到最后都没办法见到念了10几年的骨肉。阿四乔爷面色疲惫，走过来帮他披了件大氅。爷，您别着急，现在有了线索，一定能找到大皇子他们的。莫归的眸色暗了暗，那些人只选择刺杀流落到京都的孤儿，
说明风义哥很有可能在逃荒时已经遭遇了不测。这么多年，他和舒儿到底经历了什么？为何要躲着他不肯回京呢？将手中密信点燃，他对阿四吩咐道：“即便不是这几个孩子，季明堂那边也不能掉以轻心。如果出现陌生人打听季明堂的情况，迅速要报给我。”是，奴才叫人盯着呢，绝不会出岔子。阿四信心十足。莫归却不知想起了什么，清了下喉咙道：“季明堂的那2个武学师傅好像有些一般。”阿四怔了怔，怎么可能？那2个武学师傅虽然比他差了点，教几个孩子还是绰绰有余的。可他毕竟叫董四儿，爷既然提出质疑，定然是有原因的。想了想，他试探性问道：“爷的意思是想再寻个新的？”莫归起身道：“这倒不必，查案也乏了，咱们过去瞧瞧。”阿四在心里默默翻了个白眼，原来爷是想去秋水胡同了，早说嘛，找个借口看把爷累的。走了2步，阿四忽地想起一件事，对了爷，中书舍人钱大人府上昨日给穆娘子下了帖子，邀请穆娘子去梅园取宴。昨个我在季明堂碰到了翠玉姑娘，她向我打听了钱家的事。莫归挑眉，钱大人给穆云舒下帖子？阿四忙摇头，当然不是，是钱夫人。这钱家门风还不错，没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奴才就如实答了翠玉姑娘。取宴，莫归喃喃了一句，心里莫名有种不踏实的感觉。阿四道：“爷这些日子太过劳累了，要不奴才想办法求张帖子，咱们也去听听琴，看看舞。”莫归发现阿四这小子最近很上道，瞥了他一眼道：“那还不去将其他案子的卷宗都拿过来？”阿四瞬间垮了脸，爷这意思是事情都办完才能去参加宴会，那他们岂不是又要埋头办案了？爷是刚打的，他不是啊。可阿四抖了抖唇，始终没能说出反抗的话，心道一物降一物，等爷遇见那个能降住他的人，就知道底层群众有多么痛苦了。没过2日，林氏等人也从清河县启了程，马车里坐着一众女眷，有林氏、林氏的外甥女林淑玉、穆二婶以及她的长女穆巧芳。穆巧芳身边还坐着她8岁的儿子严礼。穆二叔和穆巧芳的夫君严守业则坐在马车外赶着马车，一路上颇为安静。只是这安静只是表象，林氏来了清河县1个多月，想办的事一件没有办成，一颗心已经乱成了一团。看着一直在哄儿子玩的穆巧芳，林氏忍了好几次，还是没能忍住，轻声道：“巧芳，你和守业到了京城后，是不是就有办法筹到银子了？别怪大伯娘多嘴，你大伯那边真的等不及了。”林氏说话的声音十分温和，甚至有些低声下气。他来清河县本是想请严守业帮忙筹银子的，可来到这里以后，这个侄女婿日日忙碌，根本没有太多机会与他见面。通过穆巧芳传了几次话，始终没个准确的消息，他心中七上八下的，一点也不踏实。穆巧芳24、25岁的年纪，继承了穆家人优质的长相，2条眉毛弯弯的，颇为讨喜。听大伯母又问起钱的事，他也没有不耐烦，朝外头看了一眼后，拉着林氏的手柔声道：“大伯母，我不是与您解释过了，别瞧我们家守业在清河开了3、5家铺子，可那就是杂货铺，利润不高的。而且现在马上就要到年底了，我们还要给伙计们发工钱，给别人结货款，手上真的没什么余钱。不过为了大伯，我们肯定不能袖手旁观。这次进京，守业舍了面子，去跟几个老主户收货款，说什么都要凑出些银子给您拿回去，您放心就是。”听了这话，林氏很是感动，点头道：“那就麻烦你和守业了，撑过这次，大伯母不会亏待你们的。”穆巧芳笑着点点头，又朝依偎在林氏身边的林淑玉看了一眼，接着道：“还有2个妹妹的亲事，你也不必太着急。淑玉妹妹这般温柔贤惠，要我说与咱们乐池最合适，大伯母还愁什么？”林氏转头温柔地看了外甥女一眼，她不是不想让淑玉嫁到穆家来，而是有别的顾虑。一是觉着自己那儿子太不争气，干什么都不行，实在配不上淑玉；另外，她也担心穆家撑不过这次的祸事，实不想让外甥女跟着穆家受苦。那就看乐池那小子明年能否中举再说吧。见林氏不想提这事，穆巧芳很有眼色地转了话题：“是，淑玉表妹的事情好说，我现在愁的是云舒的事，真没想到云舒竟然会与娄二郎和离。哎，你们不在他身边，他出了事该与我这姐姐商量一下的，我也好给他出出主意。”第182章穆云舒到底搞了什么鬼？听穆巧芳提起女儿和离的事，林氏不由皱了一下眉，她就是个没分寸的，让你们看笑话了。大伯母说的哪里话？穆巧芳忙摇了摇头：“我是云舒的姐姐，当然得替她考虑。我与夫君商量过了，清河县的几户人家实在配不上咱们云舒，所以夫君这次打算入京寻寻故友，看看能不能帮云舒觅得良缘。”见穆巧芳挂记着，林氏当然很感激：“好，那就全靠你们了。”坐在一旁的穆二婶暗暗翻了个白眼，显然不太想让女儿帮这个忙。她觉着随便给穆云舒找一户人家就可以了，何必费事的托人打听更好的？人家要是知道穆云舒是个弃妇，怎么可能会愿意？这般想着，穆二婶便阴阳怪气地道：“不是我说，大嫂的眼光也不能太高了。现在这种情况，有个好人家能收留云舒，
就已经很不错了。他这话也不是随口说的，其实在清河时，巧方提了2户人家，一个是清河县城的侄儿，今年36，去年死了妻子；另外一个是县里的员外，40出头，不足的地方就是腿有点瘸。在他看来，这2人配慕云舒都不错了，可林氏却不是很满意。他也奇了怪了，说林氏在意慕云舒，可见面就横挑鼻子竖挑眼，没有一个好脸色，还不如他对身边这个外甥女亲。可若说不在意，这婚事却又挑剔起来了。穆巧芳听母亲这话说的不好听，忙扯了一下她的袖子，对林氏道：“我娘是替妹妹着急，她就是这嘴不会说好听的，大伯母别与我娘一般见识。”说着，他还给穆二婶使了个眼色，叫他别再多话。几人的对话被车厢外的穆二爷听得清清楚楚。其实他与媳妇想的一样，云舒丫头那样的，能找个要续弦的就不错了，管她长得如何，身体如何，好歹嫁过去有个容身之所，不必为后半辈子发愁。不过女婿说了要帮忙，他一个做叔叔的也不会在这种事上多话，他心里惦记的还是京城里的那几家铺子。沉吟片刻后，穆二爷对着车厢里开口道：“大嫂，我刚刚与守爷商量了一下，大哥那边着急用银子，守爷就算能帮忙，怕也是杯水车薪。我仔细想了想，现在你们手上最值钱的，也就是云舒丫头的那几间铺子了。趁着那铺子还没有被云舒折腾的完全垮掉，不如将铺子兑出去。咱们宝信堂本也只在陇西一带做生意，京城的门路不熟，别最后让云舒将那几家铺子也赔掉，那就糟了。”坐在穆二爷身边的严守业十分认同的点了点头。大伯母在京城开药铺是要有名医坐诊的，宝信堂怎么可能争得过那么多家老字号？我懂得不多，但做了这么多年的生意，还是有些经验的。云舒妹子一个小娘子，没了夫家庇护，如何能撑得起那么几家铺子？趁着年纪还轻，嫁人生子才是正事啊。林氏心中没有主意，只知道为夫君筹银子最为要紧。他现在有求于严守业，严守业说什么他都不好意思反驳，犹豫了半晌后点头道：“要是那铺子真的不行，我会想办法让云舒兑出去的。”见已经说动了林氏，穆二爷嘴角向上勾了勾，眼底闪过一丝讥讽。云舒那丫头还想跟他耍心眼，简直是4两人讲半斤话，不自量力。他稍稍用点手段，那几家铺子还会是他的，虽然要浪费点银子去收购，但等他接手铺子，好好与镇国公府联络感情，这些铺子必定会在他手里盘活。这般想着，穆二叔竟有些迫不及待的想到达京城了。他想看看云舒丫头将那几家铺子折腾成什么样了。一行人赶了2日的路，在黄昏时到达了木匣庄，听庄头说穆云舒已经搬进了京城，这才又赶着车朝京城驶去。来到秋水胡同时已经入了夜，本以为小铺子不好找，却不想一进秋水街就看见了宝信堂那随风飘摆的巨大幡子。京城商铺挂幡子都是很有讲究的，那些没得到商行允许的生药铺是不能够挂这样招摇的幡子的，行有行规，这是余规。严守业拧着眉看向林氏，急道：“云舒妹子这也太不懂规矩了，未入商行怎么能挂这样的幡子？”严守业并不知晓穆云舒早已经入了京都12行，还以为宝信堂会是那种1两人就能打理的小铺子。可马车走近，他们才瞧见这间宝信堂的规模竟不比陇西主店的规模小。瞧见这样气派的2层铺面，穆二爷夫妇眼睛都绿了。老爷子还说不偏心，就这么一个铺面，在京城也要上万两了。要是把这样一间铺子拿到手里，做什么能不赚钱？林氏也是满脸震惊，他记得老爷子留给云舒的这几间铺子没有这么大。穆二爷冷哼了一声：“胡闹，真是胡闹！大嫂，你瞧那幡子上画的是什么？招姐儿竟然在药铺售卖女子用的胭脂，这不是砸宝信堂的招牌吗？他这么弄，药铺怎么可能有生意？”严守业也叹了口气，看来云舒妹子是真的不懂做生意，想一出是一出，他这样铺子每日不知道要赔多少银子。一旁的穆二婶还在火上浇油，叹气道：“招姐儿帮不上家里也就算了，拿回点嫁妆真是不知怎么祸害好了。哎，怎么就这么不让人省心呢？”听到会赔银子，林氏一颗心都收缩了一下。现在穆家是真的经不起任何风吹草动了。他记得有好几位身份贵重的人给云舒投了银子，云舒若把人家的钱都赔光了，那些人定会来找他讨债的。这般想着，林氏气得手都抖了起来。正想下车朝铺子走去，竟见铺子里走出了一个客人，那人手里还拿着2包药，显然是刚在药铺抓了药材。几人均是一愣，没想到这么晚了，宝信堂竟还有生意。穆二爷有些尴尬地道：“应该是家里有事，着急抓药的。瞧见宝信堂还开着门，这才迫不得已到这边抓了药。”可他话音刚落，又有几人从铺子里走了出来。这还不算完，竟还有从别处急急忙忙赶来的马车停在了宝信堂门口，显然是特地坐车来宝信堂抓药的。穆二爷瞧见这情形，整个人都懵了。陇西铺子没出事时，也未见有这么多的客人啊。穆云舒到底搞了什么鬼，竟能让这么多人到宝信堂抓药？第183章，他不是在做梦吧？众人在外面愣了好一会儿，才回过神，
这才停了马车，从正门走进了铺子里。进了铺子后，他们就更加惊讶了。铺子里5、6组柜台，10几个伙计，有撕药的、整柜的、打杂的，都在脚不沾地的忙碌着手上的事。虽然忙，却不乱。见有客人进门，还会有人跑上前来招呼：“几位是抓药还是瞧病？瞧病的话，今日怕是不行了。您若不急，可以先排个号，我们给您做个记录。估计要约到3日以后了。”穆二爷嘴巴都快要合不上了。穆云舒这铺子不但请到了大夫，竟还这般抢手，看个病都要排到3日以后。他不是在做梦吧？京城人的银子都这么好赚吗？严守业脸上也有些发烧。他刚刚还在说一个女子不可能将铺子开起来，哪能想到穆云舒这铺子竟这般红火。伙计瞧几人呆呆的不说话，还一直朝四周张望，不由皱起了眉。几位到底是做什么来的？要是不抓药也不求医，就先请吧。也不怪这伙计态度不好，因为玉荣枝的缘故，有不少居心叵测之人跑来打听方子的事儿，他不得不防备。穆二爷被伙计喝了一声，脸上挂不住，顿时恼了。大胆，你这奴才可知我们是谁？我们是你的东家，居然敢对我这般无礼！我看你不用在这里坐了。没有看到自己想看见的，穆二爷本就一肚子火气，又听这伙计赶他走，脾气一下子就被点了起来。老爷子的心真是偏到嘎子窝了，他这儿子都没分到这么好的铺子，老爷子却给了穆云舒，怪不得穆云舒不想把铺子交出来呢。这里生意这般好，想哄林氏低价售出是不可能了，那他要怎么才能把这铺子拿到手啊？两人的争吵声引来了旁人的注意，还在铺子里理账的穆云舒也听到了声音，与翠玉一起走了出来。瞧见是母亲与二叔等人回来了，穆云舒不由皱了下眉头。他看了那伙计一眼，安慰道：“这是我母亲和二叔，下次记着了，别认错了。”伙计惊讶的朝几人看了一眼，真想不到东家竟有这样的亲戚，忙行了一礼，算是给穆二爷赔罪了。可穆二爷却不满意道：“招姐儿，这伙计如此没有眼色，还与客人大呼小叫，成何体统？速速辞退吧！”那伙计闻言脸色就是一白，他家中小妹重病，就靠着他这份工给小妹抓药。东家心肠好，只要他努力干活，抓的要比正常售价要便宜不少，所以他很宝贵这份工，每天都认认真真的做活。听闻二老爷要辞退他，伙计整个人都懵掉了，差点就跪倒在地上。穆云舒给罗三使了一个眼色，罗三立即将人给捞了起来。陈生在伙计耳边道：“东家都没发话呢，你怕什么？”伙计一脸迷茫，来的是东家的长辈，东家会敢不听长辈的话吗？为了他让东家为难，他心里也很难过的。穆云舒给了那伙计一个安抚的眼神，然后对罗三道：“带他下去吧，他如此机警，今日加5文工钱。”穆二爷听了这话，登时恼了。穆云舒不听他的话处置伙计，竟然还涨伙计的工钱，那不是在打他的脸吗？以后他来铺子哪里还有威信？没错，他故意小题大做，就是要给铺子里的人敲个警钟，让他们知道他在穆家的分量，以后也好拿捏众人。可这下马威根本没威风起来，这口气他怎能咽下去？他深吸了口气，看向穆云舒，沉声道：“招姐儿好生厉害，且不说我们这些长辈来了，你连声招呼都不打，我发落一个犯了错的伙计，你却要奖赏，你这是故意与我为难妖？你要知道，宝信堂可不是你一个人的宝信堂，这牌匾是穆家的招牌。”翠玉在旁听得直紧张，大凤最讲理一笑道：“二老爷一句不尊长辈压下来，定会叫小姐被人诟病的。这些虚名看似不打紧，可没准以后就会成为竞争对手，打击宝信堂的利刃啊。”穆云舒平静地道：“二叔真会说笑，你与我铺子里的伙计开句玩笑，我还能当真吗？我这里的伙计都是签了雇佣文书的，无大过不可随意辞退。二叔难道是知道他家里困难，想要多赔些遣散银子给他？如果是这样，侄女肯定不会拦着。”顿了顿，他眸色清冷的接着道：“宝信堂虽然不是我一人的，那也不是二叔的，要不咱们将穆家族亲叫到京城开个族会，再商议是否要将这伙计辞退。”你……穆二叔再次感受到了穆云舒嘴巴的厉害。先说他是在开玩笑，又说这事是不打紧的小事，他若再纠缠下去，就是无理取闹了。严守业也没想到这七妹这般厉害，从前他也听妻子提过这个堂妹，以为是个柔弱没主见的，没想到与想象中完全不同。不止如此，这七妹身上的气质也是他所没有见过的，尤其那双眼睛太过透亮，你以为可以一眼看到底，可看到的却只有自己的倒影。只这一眼，他就知道岳父大人想办的那些事没那么容易办成。他立即打起哈哈，笑着道：“没错没错，父亲大人只是与那小伙计开个玩笑，不过以后可不能不问清楚就将客人往外赶，这实在不妥。云舒，好久不见，姐姐差点没认出你。”为了打圆场，穆巧芳很快走了上来，将话题岔开，与穆云舒亲热地说起话来：“前年见你时，你还挺富态的，现在怎么瘦成这样了？哎，那件事我也听说了，你莫要往心里去，有我们这些家人在，一切都会好起来的。”穆云舒略略挑了下眉头：“
这个巧芳堂姐与她没什么过节，可她是二叔的女儿，这就不得不让她生出几分防备。不过她也不会幼稚到将人骂出去，无可无不可地道：“堂姐说的是。”袁华如、穆巧芳都不知如何接穆云舒的话，只能呵呵地笑了2声，然后将身前的胖娃娃推到了穆云舒跟前。云舒，这是你侄儿李根儿。看着小孩子，穆云舒脸上的笑容稍微真切了一些，叫翠玉拿了把糖过来，放在了李根儿的手里。第184章4两拨千斤。李根儿眼里本来满是期盼的，但看见这个姨母只给了几块糖来打发他，脸色瞬间就不好看了，嘴里嘀咕了一句：“真小气。”穆巧芳拍了一下儿子的肩膀：“混小子，说什么呢？”林氏见穆巧芳打孩子，急道：“巧芳，你跟个孩子发什么脾气？是云舒不懂事。”说着，从钱袋里找出一把银瓜子，塞到了孩子手上：“这是你云舒姨母给的见面礼。”收了这一把银瓜子，李根脸上才有了笑容。穆巧芳不好意思地道：“大伯母，你也太纵着孩子了，这些日子您没少给他花银子。”林氏笑着道：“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李根聪慧，我喜欢还来不及呢。等以后穆家好起来，我会给的更多。”其实林氏并不是多么喜欢李根，他是想哄孩子开心，这样就能让严守业高兴的借银子出来。穆巧芳明白林氏的心思，只是看破未说破，笑呵呵的应了。林氏做完这些，不由瞪了穆云舒一眼，嗔怪他不会做事。穆云舒只笑而不语，母亲愿意拿这份银子就拿吧，反正他是不会拿半个子出来的。小妹，小妹，这么晚了，咱们该关铺子了，铺子越关越晚，再这样下去，伙计们会吃不消的。穆乐池一边说，一边从楼上走了下来，这才瞧见铺子里进来了这么多人。母亲，瞧见那张严肃的脸，穆乐池心里咯噔一下，怪他跟葛老学医学的太入神，楼下这么大的动静他都没注意到。他急忙将银针收到了背后，生怕被母亲瞧见。要是叫母亲知道他没读书跑来学医，怕是会把他关起来10天不给他饭吃。穆乐池瞬间出了一身的虚汗，咽着口水与几位长辈打了声招呼。穆二爷等人并不在意穆乐池这废物，文不成武不就的，没什么好担心的，连个正眼都没给他，随意嗯了一声。林氏觉得他这些日子没在儿子身边督促，定是又让他玩疯了，气不打一处来的剜了穆乐池一眼，回头再与你算账。说完这话，他才又看向穆云舒，还愣着做什么？还不去收拾房间出来？什么事都要我来叮嘱你吗？穆云舒眉头微微蹙了一下，很快就将心里那份酸楚驱散开了。母亲要留在我这里吗？可小院没有多余的房间了，而且怎么能委屈巧芳姐他们住我这小院子，不如去客栈来的方便。穆二婶一下就急了，这么多人去客栈住得多花多少银子，他们又不是住1、2日就走。可穆云舒明说了不方便，他也不好厚着脸皮继续留下来。在心中盘算片刻，穆二婶笑着道：“既然如此，那还得劳烦云舒给我们找一家客栈，我们人生地不熟的，也不知去哪儿住方便。”他叫穆云舒来找客栈，这住客栈的钱自然要穆云舒来付。姐夫不是经常进京谈生意吗？莫非不住在客栈，有别的住处？穆云舒略微惊讶地朝严守业看了过去，只把严守业看得心底发慌。他能怎么说？说自己在京城有别的住处，那不是会让人误会他在京城养了外室？严守业在心中感叹了一句：七妹果然不是一般人，这4两拨千斤的功夫真是了得。尴尬地笑了2声，他忙道：“我怎么会有别的住处？大家着急来看堂妹，所以就马不停蹄地来了秋水胡同。既然堂妹这里住不下，那我便带着父亲他们去客栈就是。”穆二婶怎么也没想到铺子没要到，反而先浪费了一笔银子，气得他胸口发闷。穆云舒全然没去管二叔二婶那犹如调色盘一样的脸色，二叔二婶一定累坏了，快去歇着吧，空了我会去看你们。巧芳姐也是，一定要在京城多玩几日再走。穆云舒言谈间挑不出什么错，穆二叔想留下多了解下铺子的情况都没有办法，只能悻悻地哼了一声，对林氏道：“看来招姐的本事大得很，大哥那边也能应对，我这个做叔叔的是多余操这份心了。”说罢，他抖了下衣袖，对妻女道：“还留着做什么？碍人的眼吗？”见穆二爷大步离去，林氏满脸的焦急，让二弟和守业不高兴，那笔银子该怎么办？他这女儿真是会给他找麻烦。这铺子的生意虽然看上去还不错，但药铺生意利润没那么大，不可能短时间就凑出10万两出来，还是要求亲友们帮衬。他心中又怒又急，一个没忍住，抬手就要朝穆云舒身上打去。只不过巴掌还没有落在穆云舒手上，他的手腕就被冲过来的穆乐池死死地抓住了。穆乐池不可置信地看着林氏：“母亲，你要干嘛？”一直没开口的林淑玉也慌忙劝说道：“姨母，您消消气，表姐这里住不下，她也没有办法，您别怪表姐，我这里还有些银子，要不大家住客栈的钱我来拿。”林氏哪里舍得让外甥女拿这份银子，她忍怒看向穆云舒说道：“你离家几年，竟养出这样一副冷漠自私的性子，你图自己心里痛快，可曾想过我和你父亲？”
如果没有穆家，哪有你的这份嫁妆？母亲，小妹这般努力赚银子，都是为了父亲。你难道看不见这铺子被他打理的有多好？穆乐池气急了，第一次这般大声的与林氏讲话。林氏眼睛瞪得更大了，你这逆子，竟为了他忤逆我！我就知道不能让你们待在一处。他气得胸膛里像是放进了一个风箱。好，去客栈，你也跟我去客栈，不准你继续住在这里了。明年下场你若不中，我就没你这个儿子。你若还认我这个娘，就给我住口！林氏冷冷喝断了穆乐池的话，眼底通红。穆乐池不想离开穆家小院，不想离开阁老和孩子们，更不想离开妹妹。可他知道母亲的性子，他若敢再说一个不字，不知道母亲会说出多么难听的话来。他颓然地将肩膀塌了下来，捏着拳道：好，我随你一起，但你不要再骂小妹了，她没有错。大哥！穆云舒唤了一声，心里满是不忍。他想起小时候大哥每次与他亲近，都会被母亲一顿责罚，心中不由升起淡淡的悲哀。他是不是不配被人疼爱？瞧见别的母亲拥抱自己孩子的时候，他就会觉得浑身发冷。自从他出生到现在，没有得到过一个温暖的怀抱。他努力的去做得更好，甚至想把自己点燃好叫别人瞧见，可这一切显然都是徒劳。若不是为了爱他如命的父亲和大哥，他真的不想再从母亲这里感受到生而为人的悲哀。第185章捞月之局。虽然会心痛，可穆云舒的眼神还是逐渐变得坚毅起来。即便得不到母爱也没关系，他还有父亲和兄长，还有千宁那几个小家伙，还有宝珠和翠玉。人不可能是完整的，少一块而已，他好好爱自己便够了。穆云舒也不可能跟母亲兜底，就母亲这种性子，没两句就会让二房将话都套出去，会搅乱他的布置。他垂眸，掩饰住了自己的眼神，带着几分鼻音低声道：铺子靠着贵人的帮衬，刚有了几分起色，怪我没有多余的银子拿出来安顿二叔他们。二叔若因这个生气，不再帮爹爹筹银子，那就是我的错了。这话让林氏噎了噎，他骂女儿冷漠，可穆二爷因这点小事跟晚辈计较，又好到哪里去？因他有求于穆二爷，事事以二房一家的情绪为先，这才失了公允。林氏的情绪也渐渐稳定了下来，看着女儿那疏离的眼神，心里忽然扭痛了一下，也觉着自己刚刚有些过分了。可他没办法，一见到这个女儿，他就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闭了闭眼，林氏才咬牙道：既然知道自己帮不上忙，就多学着我如何做，忍一忍，掉不了一块肉。穆乐池没有穆云舒这般能沉得住气，他见母亲只认为堂姐夫能帮得上父亲，还帮二叔一家这般欺负妹妹，忍不住对母亲道：娘，其实你不用低三下四的去求二叔，小妹很厉害的。她厉害？你们现在能拿出10万两银子吗？不待穆乐池把话说完，林氏就喝断了他的话。穆乐池急道：我们现在是不能拿出10万两，可这件事明显是有人在害咱们家，这银子也不能全是咱们来拿，等安抚住百姓后。够了，开了一间铺子而已，就不知自己几斤几两了。你们根本就不知道家里的情况，不要跟着添乱了。林氏疲惫地深吸了一口气，大家都说他这儿子不争气，可他觉着年岁大了，也该懂事一些，没想到竟还是这般异想天开。穆家这种纯粹的商户，就算有人要害他们，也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否则只会越斗伤得越重。看了儿女一眼，他满心的疲惫，没心思再多说什么，拉着身边的外甥女离开了铺子。出了门，林淑玉拧着一对愁眉，轻声对林氏道：姨母，也许云舒姐真的可以帮到姨父，要是这样，您就不必跟那位堂姐夫借银子了。林氏却无奈摇了摇头，这样的铺子一日进账100两已是不错，何年何月才能凑齐几万两？当年给招姐儿带走的嫁妆算起来也就几千两，除去花销还能剩下什么？若有旁的办法，我又何尝想去求人？林氏不想继续这个话题，让外甥女担心，温柔地拍了拍林淑玉的背。放心吧，穆家一定会没事的，真要出了什么岔子，我也会好好把你嫁出去，不让你跟我们受苦。姨母，您别这么说，我不怕的。见外甥女如此乖巧懂事，林氏欣慰地点点头，喃喃道：会好的，只要等到严守业的这笔银子，一切都能好起来的。为了让穆二爷一家消气，穆氏着急的甚至忘了叫上穆乐池一起离开。穆乐池也没有跟上，而是满眼心疼的走到穆云舒身边，柔声道：小妹，你别不开心好不好？他知道母亲很过分，没办法让小妹不去怪罪母亲，又不知道怎么才能让小妹不难过，他真是太没用了。穆云舒却朝穆乐池弯了弯嘴角：大哥，我没事，我还有好多事要做，哪里有时间不开心？翠玉在一旁满脸愤懑：小姐，我乔二房一家人分明就是还惦记着您的铺子，夫人真是糊涂啊，怎么就看不清二老爷的嘴脸？翠玉，你听过捞月局吗？穆云舒淡淡道：捞月局？翠玉摇了摇头，她貌似该多读些书了，小姐说的话她好些都听不明白。穆云舒解释道：捞月意思就是能看到却碰不到，
明明就在眼前，可不管付出多少努力都是徒劳。我那堂姐夫就是利用这一点引我母亲入局，他会不断给我母亲希望，让我母亲觉着只有他能帮得到穆家，吊着母亲的胃口，让母亲觉着事情很快就要成功了。可途中却总是出现一些小意外或者小困难，让我母亲不得不等。在这个过程中，母亲为了得到所求，会尽可能拿出一些好处让堂姐夫满意，拿得越多，他就越不甘心放弃，只想从堂姐夫这里把应得的拿回来。可堂姐夫许诺的东西就如同水中月，镜中花，看上去触手可得，却怎么也拿不到，这就是捞月局。我这个堂姐夫有些手段的。翠玉和穆乐池越听越心惊，想起适才临时出手就给了李根一把银瓜子，顿时明白了这捞月局的可怕之处。小姐，那咱们快点告诉夫人啊，别让她着了二房的道儿。穆乐池却是摇了摇头，没用的，母亲谁的话都会信，唯独不会相信我和小妹。而且她花了那么大力气讨好堂姐夫，想让他放弃是不可能的。这样也好，穆云舒眉眼婉然，让二叔他们觉着咱们还着急用银子，也可以让他们放松警惕。穆云舒这样的笑容让穆乐池隐隐心疼。他记得小时候祖父对他说过一句话，永远不要羡慕那些自立懂事的孩子，因为你想象不到他经历了什么才会变成这个样子。鼻头有些发酸，可穆乐池还是强忍回了泪水，都听小妹的，小妹怎么说我就怎么做。看着白嫩嫩的青年又红了眼睛，穆云舒笑着给了他一个暴力，大哥，你这样叫修一瞧见，又要笑话你啦。话音一落，火塘门口叠罗汉一样的露出了几个小脑袋，几个圆乎乎的糯米丸子一起眨动着眼睛，好像在好奇穆乐池到底因为什么又在哭鼻子。小千宁用短粗的手指头刮了刮自己肉乎乎的小脸蛋，穆大哥怎么又哭了？千宁都不哭了。宝珠姐姐说爱哭的人会尿床。这甜软可爱的声音瞬间将刚刚的阴霾全部驱散。穆乐池冲过去，一手夹住一个，装作凶巴巴的喊道，好你们几个小萝卜头，居然学会听墙角，看我怎么收拾你们。第186章又一喜讯。离开宝信堂，穆二爷等人很快就在2条街外找到了一家客栈。住进客栈里，穆二婶一脸愁容地看向穆二爷，夫君，现在咱们怎么办？我看招姐儿不可能将铺子交给咱们的。穆二爷当然不甘心什么也捞不到，就这么分家出去，眼底里满是阴鸷。穆二婶见穆二爷不说话，试探道，我见那药铺里卖面汁，要不咱们雇个人，说是图他们的面汁伤了脸，这样他那铺子肯定就开不下去了。穆二爷白了穆二婶一眼，愚蠢，把那铺子名声搞臭，咱们接手过来又有什么用？穆二婶见自己的意见被丈夫驳回，有些不服气的撇了撇嘴，那你倒是说一个有用的办法。你还说招姐不可能将铺子开起来，你看人家不是开得很好。穆二爷被妻子吵得不耐烦，我还没出手呢，你急什么？他想起女婿刚刚暗中与他说的话，女婿说这几间铺子虽然好，但都是死物，没那么要紧，要紧的是招姐手上的人脉。光靠招姐，宝信堂怎么可能做到今天这个地步？如果他们也能搭上这条人脉，想做什么做不成？所以现在不能急，做大事的人要徐徐图之。穆二爷用手指敲了敲桌面，觉着他那女婿说的很有道理，慢慢来，他就不信斗不过一个姑娘。于是次日，这家人就转变了态度，又笑呵呵的来到了宝信堂。穆巧芳拉着穆云舒说家常，听说他收养了几个孩子，还让自己的儿子与修义等人一起玩耍。聊了许久后，他便问起了国公府的事情，试图打听出穆云舒与国公府的关系到底如何。可惜穆云舒话少，嘴巴又紧，聊了好一会儿，穆巧芳才打探出一个消息，就是穆云舒机缘巧合的救了中暑的莫老夫人，由此才与镇国公府有了联系。这关系也看不出是否亲密，那样的贵人能有多在乎一个给了他一壶清水的陌生人？虽然有些失望，但穆巧芳也并未表现出来，一个劲儿夸穆云舒能干。穆云舒被夸赞，也表现得很开心，还说有机会定会带穆巧芳拜访莫老夫人。这正是穆巧芳想要的。听了这话，他瞬间激动起来，叮嘱穆云舒一定要记着带他丈世面。出门时，为了表达自己的亲近之心，他还拿出了一些碎银子递给了修义几个。修义他们本来不想要，但见穆云舒朝他们点头，这才把银子收了下来。穆巧芳走后，宝珠皱眉走过来对穆云舒道，小姐，您怎么能答应带他去见莫老夫人呀？奴婢觉着二房没安什么好心。穆云舒唇角微扬，我们宝珠都变得聪明了呢。崔玉点了下宝珠的额头，你能想到的，小姐难道想不到？严姑爷给夫人部下捞什么来着？捞月局。穆云舒忍笑提醒，对，捞月局，咱们小姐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利用他们想得到的东西，吊着他们的胃口，好叫他们把之前贪下的全都吐出来。宝珠张了张嘴，不由觉得人性怎么这么复杂啊！突然觉着当一个没心没肺的小丫鬟其实挺好的。没2日，严守业就在距离秋水胡同2条巷子的地方租下了一个院子。
因为离得不远，穆巧方来秋水胡同更加勤快了。瞧见穆云舒送几个养子去记明堂读书，知晓记明堂里的武学先生很厉害，便趁着几个孩子上学时，也将李根儿推了进去。来一个陌生的学生，岑夫子是不太乐意的，毕竟进度不一样，但听闻是穆云舒的亲戚，这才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没说什么。转眼来到了梅园取宴的日子，一清早，宝珠就开始帮穆云舒梳洗打扮。穆云舒不喜隆重，宝珠就帮他配了一件月白色衣裙，外头罩了件深色花青罗被子，简单挽了一个小盘髻，缀了一对水晶瓜形耳坠，看上去十分的素净清新。瞧着眉眼如画的镜中人，宝珠抿唇笑了起来。离开楼家，小姐真是变得越来越美了。穆云舒刮了一下宝珠的鼻子，少贫嘴。不过宝珠提起楼家，他才想起还有这样一家人。望着窗外被寒风吹动的树枝，穆云舒有一种恍如隔世之感。马上就要到冬至了，楼宴晚也快走到他人生的终点了吧。宝珠见穆云舒有些出神，便猜到小姐一定是想起了曾经不开心的事，笑着对穆云舒道：小姐，您可能还不知道，楼家那边又唱出了一出好戏。穆云舒转过头不解问：怎么又发生了何事？楼凤鸣死了。这消息确实让穆云舒有些惊讶。当初他利用球赛之事想让纪秋与楼凤鸣结怨，可惜两人身份悬殊，楼凤鸣即便被许氏宠坏了，面对纪秋的处处刁难，也没冲动到对纪秋下死手。这是他计划里未成之事，不过他也明白，不可能事事都会如他的意。怎么死的？穆云舒轻声问。宝珠低声道：这事说起来有点复杂，听说与党派之争有关系。穆云舒更加困惑了，楼凤鸣这个小人物，怎么可能跟南北两党掺和到一起去？南北两党说白了就是三皇子党和七皇子党。奴婢也是听说，以纪家为首的金派纨绔一直与南部氏族家的公子哥们不对付，在马球场上已经发生了好几次冲突，一直是金派纨绔占上风。宝珠说的喉咙发干，喝了口温水，继续道：听说有位南方官员一直在巴结纪家，这官员家的小儿子就被南方公子哥们一起排挤，这小公子忍不了这个气，想转过头跟随纪公子，纪公子也不信任他，叫他拿出入伙的诚意。那小公子就在酒楼吃酒时，给南部氏族的一位公子酒杯里下了毒药。听到这儿，穆云舒眸色微变，大致已经猜到了结果。楼凤鸣已死，那就说明喝下这杯毒酒的人就是楼凤鸣了。他忽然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君言一直与楼凤鸣混在一处，还帮着楼凤鸣一起打架斗殴，是不是一直在等这一天？他不清楚君言是如何将事情推进到这个地步，但做局的人如果是君言，就没什么好奇怪的了。下毒的人抓到了吗？穆云舒想知道鄂君言有没有受到牵连，便轻声问了一句。第187章梅园取宴。奴婢听闻抓凶的过程还挺曲折的，纪家人先冤枉鄂公子是那下毒之人，后来鄂公子抽丝剥茧的找到了证据，衙门根据证据直接找出了凶手，鄂公子这才洗脱了冤屈。宝珠的语气里多少带了点对鄂君言的崇拜之意，穆云舒不难想象当时的情况有多么剑拔弩张。那这案子怎么判的？宝珠努了努嘴，奴婢听闻官府只是将那凶手给处置了，不过昨日早朝时，好些人一起参奏纪家结党营私，官家最恨拉帮结伙，纪家和七皇子都受到了处置，纪大人身为州牧的调令也取消了。闻言，穆云舒不由在心中叹了口气，出了人命，官家却只取消了纪大人晋升的调令，纪家还真是极尽荣宠。好在死的不是别人，是罪有应得的楼凤鸣。不过君言在参与党争之时，竟还帮他除掉了一子，这确实让他很意外。不知那个渴望逍遥自在的美少年，怎么就长了这样一颗满是黑芝麻馅的事业心？宝珠没有注意到穆云舒的出神，还处在得到楼凤鸣死讯的兴奋中。这楼三爷与小姐的接触虽然不多，但他总是仗着许氏的宠爱，对小姐出言不逊，这样可恶的人死了才好。真想看看许氏他们现在变成什么样了。他失去最宝贝的儿子，女儿也要被处刑，估计快疯掉了吧。宝珠兴奋地道。穆云舒当然也是高兴的，但他对这家人已经没有那么浓厚的兴趣了。到了赴宴的时间，穆云舒便将宝珠留下来看家，带着翠玉坐上马车朝梅园去了。梅园并不是前府所有，是可以向贵族提供宴会场地的场所。梅园不小，大概10几亩的样子，水榭华庭如云，假山奇石罗列，叫人应接不暇。主宴还没开始，侍者便引着穆云舒来到了众夫人休息的地方。厅堂里已经坐了许多人，个个穿着明艳华丽的衣裳，画着精致的妆容，均在含笑交流着。作为宴会的主人，钱夫人自然在场，正与几位夫人说着闲话，便见一青衣女子走进了门。她微微错愕，一时间没认出这位漂亮的娘子是哪家的。丫鬟在她耳边提醒了一句，钱夫人这才恍然：是穆娘子，快来这边坐。她声音一落，好几人都朝穆云舒的方向看了过来，眼神中都带着几分打量。钱夫人生得颇为富态，皮肤白白的，看上去很容易亲近。穆云舒朝钱夫人见了一礼后走了过来，立即有一个小丫鬟搬了椅子，让穆云舒坐到了钱夫人的身边。钱夫人还没开口，
他身边一位头戴水晶团冠的妇人便笑盈盈地看向慕云舒：“你就是慕娘子，样貌也算出挑了。”这位妇人的话让慕云舒有些不舒服，哪有人上来就品头论足的？妇人可能也察觉到自己有些失言，用团扇遮住嘴笑了笑，转了话题：“听说你不是京城人，现在就自己留在京城吗？”慕云舒回道：“我兄长也在京城，是读书还是做生意？也与你一起开铺子吗？”听到慕云舒的回答，妇人眼底闪过一道金光，忍不住追问了一句。钱夫人见状，嗔了那妇人一眼：“哎呦，瞧瞧你，一见到个漂亮姑娘，就恨不得将人祖宗18代都问出来。宋夫人，你莫要把我这小友给吓着了。”说着，他看向慕云舒道：“宋夫人就是这么个热情的性子，你别在意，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不必拘着。”慕云舒轻轻颔首，并未多答，总觉着今日的气氛不太对劲。没多久，又有人陆陆续续走进了厅子。钱夫人很有耐心地帮慕云舒介绍着这些进门的贵夫人。有一些慕云舒在国公府的马球会上见过一面，但大多都是生面孔，他也不怯场。有人过来打招呼，他就大方攀谈两句，惹得那宋夫人更加喜欢。这时，又有2位夫人走了过来，其中一个慕云舒见过，是季家的人。他对季家没什么好印象，只与那夫人轻轻点了下头，并未多聊。可那位吉武夫人却对慕云舒多看了几眼，这眼神意味深长，却没露出半点心思。人多起来，总有几个会调动气氛的，将众人的目光都吸引过去。慕云舒趁着这个时候起身退出了厅子。出了门，翠玉就皱眉对慕云舒道：“小姐，那个宋夫人好奇怪啊，怎么一直在打听您的情况？”慕云舒也觉那宋夫人过于热情，蹙眉道：“一会儿远着些就是了，开宴后咱们稍坐一坐，屋旁的事就提前告辞吧。”“那咱们还进去吗？要不到回廊上坐一会儿吧？”翠玉提议道。慕云舒回头望了一眼，这种宴席本就随意，已经与钱夫人打了照面，就没必要再坐过去了。两人缓步走在回廊中，欣赏着梅园里的景色，远远看着几个乐姬在亭子里练舞抚琴，也颇为惬意。云舒走了一会儿，慕云舒竟听到有人在后头唤他，便驻足朝身后望了过去。很快就瞧见一个穿着八达运灯笼纹锦缎小袄，头戴乔梁钗的娇俏少女提裙朝他走了过来。见到这个姑娘，慕云舒的眉眼也弯了起来。蓉儿，这少女是聚宝斋方家的小姐，闺名方蓉。2年前与慕云舒在永乐楼相识，当时永乐楼的女掌柜被几个纨绔刁难，慕云舒和方四小姐一起为永乐楼掌柜解了围，3人因此而结识。因为有方蓉和婵娟的帮忙，慕云舒的许多计划才能顺利进行。再次见到方蓉，他自然很高兴。你怎么也来了？方蓉上来就亲热地挽住了慕云舒的手臂，拉着他坐在了回廊边。还未恭喜你桃李魔窟，过几日咱们一定要去永乐楼坐坐，为你庆祝。看着方蓉那明媚爽朗的笑容，慕云舒的心情也跟着轻快了不少。前世因为混同江匪患让聚宝斋商队损失惨重，从那以后蓉儿脸上就再没有这样的笑容了。后来蓉儿为了家族远嫁，他们就很少再有联系。再次听到这个好友的传闻，就是他难产而亡的消息。第188章，小娘子，我是不是在哪里见过你？好在现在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因为他的提醒，方蓉派人观察了混同江码头的情况，发现确实有异常后，立即按照他的意思让手下人将消息报给了当地府衙，然后果断与方家家主商议，改变了许多队伍的行进路线。就算损失了几批货，也没伤到方家的筋骨。云舒，真的很感谢你。这几日我一直在琢磨你告诉我的那个消息，若不是提前避开那些流匪，方家不知要损失多少钱财。这还是小事，若不是绕了路，那些押运师傅怕是都回不来了。那里面可是有他的亲人，所以慕云舒这份恩情他会记一辈子。慕云舒笑笑，跟我还用这么客气？我也只是听到一点风声，所以给你提个醒儿，还好能帮到你。而且你也帮了我很大的忙，不是？因为方蓉的关系，他才能让马掌柜帮忙顺利收购那么多东珠，顺手坑了一下娄燕婉。方蓉一直以为慕云舒的消息是从镇国公府那边听来的，对他的话从没起疑。听慕云舒这样说，便嘿嘿笑道：“那我就不客气了，下个月的玉容汁必须先给我拿来2瓶。”方大小姐开口，我不敢不从。与方蓉在一起，慕云舒会觉着很轻松。两人亲密地聊了一会儿最近的情况，方蓉便知道了慕云舒为何会到这曲宴来。你说是钱夫人给你下了帖子？方蓉将2条英气的眉毛皱到了一起，表情变得严肃起来。翠玉见方大小姐这样子，不由紧张地低声问道：“方小姐可是知道什么？这钱夫人有什么问题吗？”方蓉忙摇了摇头：“那倒不是，钱夫人为人还是很和善的。不过，这一不过可急坏了翠玉。她记得方小姐很爽利一个人，怎么今儿说话吞吞吐吐的？”方蓉瞧了瞧四周，这才凑到慕云舒耳边道：“钱夫人人虽然不错，但有个毛病，就是喜欢给人做媒。不过一般说和的都是熟人，请你来也未必是那个意思。”慕云舒与翠玉对视了一眼，瞬间就明白刚刚那个宋夫人为何那般热络了。
钱夫人竟是想给他说媒，可他与钱夫人根本没有交情，钱夫人为何要这样做？还有那个宋夫人是哪个宋家？方荣见慕云舒脸色不大好，有些担忧地问：怎么了，云舒？可是发生了什么事？蓉儿，你可知今日赴宴的宋家是哪个宋家？慕云舒也没有瞒着方荣，向他询问道。方荣想了想，问道：是不是说话速度很快，眉毛淡淡的那位？见慕云舒点头，方荣脸色就沉了下去。是三春晓的宋家。三春晓慕云舒当然听说过，是京城数一数二的香料铺子。若说介绍婚事，那样的人家应该看不上他的身份才对。可刚刚那宋夫人为何那般热情？方荣见慕云舒疑惑，便低声对他解释道：你说的那位宋夫人，应该是宋家四房的那位，有个痴傻的儿子，今年应该快30了，曾经娶过一个的，前2年没了，所以一直在物色儿媳妇。方荣打量了慕云舒几眼，你样貌好，又有能力，他怕是已经把你列为儿媳的候选人了。翠玉闻言立即恼了，怎么可以这样？我们小姐又不是萝卜白菜，凭什么要他来挑选？他瞧上了，我们小姐还瞧不上他们呢。慕云舒放在身侧的手也紧了紧，因为他无所靠，因此铺子生意越好，他就越像一只待宰的羔羊。他明白世道艰难，却想不到难题来得这般快。慕云舒想起了吉武夫人的眼神，看来今日来相看他的人家不只是宋家。吉武夫人的儿子是季秋的跟班，也是个十足的纨绔，房里舞姬妾室一大堆，甚至还会留宿相姑管。他名声不好，所以没有好人家的姑娘愿意嫁到季家五房。来了这么一群蛇虫鼠蚁，他与钱夫人无仇无怨，钱夫人为什么要这样做？见慕云舒神色凝重，方荣安慰道：你也别急，你若不同意，宋家也不能明抢。话虽然这样说，可被这样一户人家惦记上，实在不是好事。云舒，若有需要帮忙的地方，一定告诉我，我会竭尽全力帮你的。慕云舒朝方荣点了点头，事情还没有到最糟糕的地步，他不能让好友跟着着急。放心，如你所说，我不同意，他们也没有办法。方荣鼓起腮帮子，我要是男儿就好了，那样我就娶了你，一辈子护着你，看哪个小人还敢惦记。两人正说笑着，就听见回廊里传来了一阵脚步声。方荣转过头，便瞧见一个丫鬟快步朝几人走了过来。那丫鬟先向几人行了一礼，然后急忙对方荣道：小姐，夫人一直寻您呢，让您快过去一趟。见丫鬟如此匆忙，方荣忍不住问道：什么事这么着急？丫鬟看了慕云舒一眼，有些犹豫要不要说，方荣便蹙眉道：云舒是自己人，你直说就是。是大长公主到了，夫人让您过去问安。听到大长公主这4个字，慕云舒眸色有了些许变化，之前想不通的事情似乎找到了头绪。他见方荣有些犹豫，便劝道：你去吧，咱们改日再聚。方荣也没有旁的办法，只能跟慕云舒点了点头，好，等过几日我去寻你。说罢，他便跟着那丫鬟快步离开了回廊。看着两人离去的背影，慕云舒对翠玉道：走吧，咱们去与钱夫人道一声别，这宴会是没必要再待下去了。本以为好好经营铺子，日子就一定能越来越好，看来他还是天真了。站得越高，风就越急，那些是非他躲不掉。虽是如此，慕云舒也没有害怕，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总有办法可以应对。带着翠玉原路返回，刚绕过假山，却迎面撞上了2个醉醺醺的男子。看见来人，慕云舒脸色就冷了起来，拉着翠玉便要快步绕开两人。可这2人却并没有避嫌让路，竟还故意堵了上来。这2人不是别人，正是纪秋和季家五房的纪山。2人穿的都是窄袖开胯袍，头戴梁冠，一旁簪着一红一粉的花，面泛潮红，一身的酒气。见到慕云舒，纪秋皱起眉道：小娘子，我是不是在哪里见过你？第189章鄂君言的情人。旁边的纪山一下子来了兴致：大哥，你见过这位娘子？在哪里？哦，我知道了，定是在杏花楼，要么就是楚妖阁。纪山名字里有个山字，长相却不伟岸，尖嘴猴腮的，有些猥琐。按说季家年轻一辈的子弟如此不堪，他们早该走下坡路了，奈何季家不重男儿重女儿，家里出了好几个出色的女子。镇国公的季氏夫人就是这季秋的姑姑，这暂且不说，季大人另一个妹妹是当今4妃之一的贤妃，贤妃的儿子就是七皇子，楚军有力竞争者之一。因着这层关系，季氏才一直讨好大长公主。若大长公主府、镇国公府、季家同时站在七皇子身后，其他的皇子哪里还会有胜算？可七皇子虽然仁厚，却也糊涂没主见。前世若非因为他，与北丹的战士也不会输得那般惨烈。墨家军几乎全军覆没，小公爷的祖父、父亲和几位干叔叔接连战死。墨家的几位夫人面对压境的敌军，没有悲痛，也顾不得胆怯，而是披上了夫君的战甲，拼尽最后一分力气护住了身后的城池。而当时作为燕州州牧的季大人跑得比谁都快，回来后却将罪责都怪到了墨家军头上。还在京城的小公爷见到家人的棺材一个接一个被抬回来，
不顾七皇子的反对，执意奔赴战场。七皇子觉着他身体有疾，不可能赢下次战，极力劝说官家不允莫归出战。但不知道中间出了什么问题，官家允了莫归的请求，只是调派不出那么多兵马，让莫归带着莫家军余部先行赶赴战场。那一战简直是个奇迹，只有几千人的莫家军却搅乱了对方数十万大军。北丹首领受到重创，不得不暂时偃旗息鼓，大凤就此换来几年的太平。可这太平的代价就是莫家军尸骨永埋边关，没有一人活着回来。慕云舒若是没有与莫老夫人和莫家的几位夫人相识也就罢了，可知道他们都是那么善良可爱之人，想到这个结局就忍不住悲从中来。他虽是一个普通百姓，却也知国在，他才会在。季家这个大凤第一祸根，到底如何才能把他们连根拔起？慕云舒那冷冽的眸光落在季家兄弟身上，让纪山惊了一下。他眼睛亮了亮，对兄长纪秋道：“哟，还是个烈性子，不似暖香楼里那些姑娘无趣，这款我喜欢。”他说的这些地方一听就是那种风月之地，翠玉哪能容忍对方如此轻贱自家小姐，将慕云舒护在身后，气愤地对两人道：“你们休要胡说八道，我们小姐不认识你们，两位公子请自重。翠玉，不要理他们，咱们走。”慕云舒不想与这两人纠缠，与赖皮狗讲道理的人脑子定是都被狗吃了。他如今还是一颗在努力孵化的蛋，没那么蠢会去硬碰这些石头，于是拉上翠玉转身便走。站住！纪秋却没那么容易放慕云舒离开，三两步堵住了慕云舒的去路，看着眼前的女子，他眼睛有些迷离，嘴里一个劲儿地嘀咕着：“小爷我一定见过你，一定见过。你是哪个楼里的姑娘？是乐姬？清官人？还是……”纪秋越说眼神越暧昧，甚至想伸出手去触碰慕云舒的脸。慕云舒眸色一寒，也没有躲避，而是趁着纪秋贴过来的时候，用力踹在了他的小腿骨上。即便慕云舒没有功夫，踢在这个地方也足够让纪秋吃一壶了。纪秋果然陡然变了脸色，酒都清醒了几分，弯着身子从牙缝里挤出了几个字道：“臭婊子，竟敢踢我！”纪山见大哥被打，一把扯住了挡在慕云舒身前的翠玉，用力将人甩到了石柱上。翠玉！慕云舒惊呼了一声，紧张的想要将人拉回来，可纪秋腿上的疼痛已经缓解了，一下子捏住了慕云舒的手腕。竟敢打我！你好大的胆！他眼神在慕云舒身上游移，终于在记忆里找出了关于慕云舒的画面。是你！他想起来了，面前这个气质清冷的美人儿，是马球会那日在半山亭附近见到的那位小娘子。那时他为了找鄂君言，被这小娘子骗去了半山亭，回来后人就都不见了。这女人说不定是鄂君言的情人。他与鄂君言斗了这么久，没有一次真正的讨到便宜，若是能玩一玩他的女人，不知会不会让那总是一脸笑容的男人发疯发狂。思及此，纪秋已经不去管现在身在何处，将慕云舒扯过来，伸手捏住了慕云舒的下巴。啧啧，鄂君言那小子还真会享受，你这一款的，小爷我还真没碰过。你放开我家小姐！翠玉被刚刚那一下撞得七荤八素，想站起来去救慕云舒，却被一旁的纪山捏住了脖子。老实点，不然我就叫所有人都知道是你们小姐勾搭我们兄弟。慕云舒知道现在不能喊，把人引过来，坏的是他的名声。眼底凝上了一层寒霜，他的手缓缓探向腰间，正要去摸藏在腰间的利器，耳边却响起一道破空声。他只觉脸颊被一股劲风扫过，随后便瞧见面前男人被什么东西击中了额头，踉跄着朝后面倒去。大哥！纪山被吓了一跳，上前去扶马上就要摔倒的纪秋，只是还没等赶过来，就被忽然闪身过来的人影踹中了心口窝。那人速度极快，不等纪山爬起来，一掌就劈在了他的后脖梗上。纪秋也没好多少，那一石头打得他发懵，踉跄着想爬起来，可还没有站稳，眼窝就猛地挨了一拳，这一拳力度之大叫他的头直直朝地上磕去。不用看也知道，能挨上这一拳还能保持清醒的人没有几个，纪秋绝不在这个范围之内。慕云舒看着那熟悉的身影，慌乱的心慢慢平静了下来。莫归见他白皙的脸上被掐出的红痕，眼神一暗，忍不住用力踹了纪秋一脚，险些将晕过去的纪秋又踹醒过来。跟在后面的阿四忙扶着栏杆跳了过来，对两人道：“主子，那边好像来人了，您快带慕娘子离开吧。翠玉姑娘交给奴才。第190章，你嫁我为妻。”听到由远及近的脚步声，慕云舒略微皱了一下眉头。他是有自知之明的，以他的能力，想要扶着受伤的翠玉离开而不被人发现，显然不太可能，便点头对阿四道：“那就拜托了。”慕云舒向来是个行动派，声音落下时，人已经走出了几步，只是没等走远，便瞧见一群舞姬鱼贯从回廊另一头走了过来。莫归无奈，上前轻轻捏住了慕云舒的手腕：“跟我走。”这种情况，慕云舒不会为什么男女大防而逞强，只略微思索了一瞬，便朝莫归点了下头。见慕云舒信任他，莫归眼底的光都变得柔软了不少，
拉着慕云舒快步朝一侧西径走去。他显然对这梅园十分熟悉，绕过几座轩屋和几条青石路，两人从一处月亮门走进了一片梅林。此时的梅树还是光秃秃的，树枝交错密集，走进林子中很难看清远处的风景。四周很安静，只偶尔会有几只麻雀扑腾着翅膀落在枝头上望风。慕云舒不清楚这是哪里，但感觉已经走得很远了，便缓步停了下来，等待翠玉他们。莫归转过头时，便看到慕云舒也在望着他，那目光一如既往的清澈，似乎总会先阳光一步照进他的心底里。心口微热，心又有些不受控的跳快了两下。莫归滚动了一下干涩的喉咙，才轻声询问道：“可伤着了？”慕云舒没想到小公爷的第一句话竟是在关心他，瓷白的脸颊不知是冻的还是急的，透着淡淡的红晕。他摇了摇头，耳坠也跟着脑袋轻轻晃动了一下。阳光照在他的耳坠，折射到他白净的脸上，更衬得他如玉的容色像是一座釉色温润的菩萨像，让人想要亲近又不敢亵渎。这画面让莫归不由想起他重伤时慕云舒救治他的情形。他总是不慌不忙地做着旁人不敢做的事，胆子真的很大。若他没猜错，慕云舒的身上应是藏了利器，似乎就是在防备这样的情况发生。意识到这一点，莫归竟觉着心里有些发堵，隐隐皱了一下眉。他事事妥善，步步自强，遇到事情时脖子挺得比枪还直，可就是这样的他，真是无端的叫人放心不下。迟疑了片刻，他放缓了声音道了一句：“对不起。”见慕云舒眼神中透出不解，莫归心中再次升起几分无奈。这女人脑子里全是挣钱养家，对他曾经的猜忌根本没有放在心上。一时间，他竟不知这是好事还是坏事，反正心中升起了一种淡淡的失落感。我之前怀疑过你接近祖母的动机，不管你接不接受原谅，我都要向你道歉。慕云舒了然，怪不得初见他的那2次，他态度那般冷硬。莫归眉眼本就生得浓重，这般郑重地看着他，让慕云舒莫名有些紧张。但他还是很认真地回道：“若我处在小公爷的位置，我也不会什么人都相信。小公爷身在皇城位，几次小恩小惠就让他放下戒心，他不知道会死多少回了。慕云舒还不至于因这种事情挂怀，而且他确实是抱着一定的目的去接近莫老夫人的。除此之外，他知道小公爷的结局，心里对这样一个用血肉守护山河的男儿多少带了点崇敬。而且小公爷嘴上质疑，却帮了他不少忙，他又不是是非不分，怎么可能去生这份嫌弃？如果因为这个，小公爷不必道歉。慕云舒的理解让莫归心情复杂，他不记恨，显然因为不在乎。抿了一下发干的嘴唇，他突然道：“可还想与我合作？”慕云舒一怔，合作的事不是已经心照不宣了？小公爷怎么又提了起来？不待他开口询问，莫归走近一步，用漆黑的眸子紧紧地盯着他。这一次是我请你合作，你嫁我为妻，我护你一世周全。莫归不喜戴冠，与时下喜欢簪花的少年郎不同，他头发上没有任何装饰，用一根木簪简单竖起，墨发被风轻轻扬起，更衬得他英气挺拔。看着这样的莫归，慕云舒脸上的红晕越发深了。他怎么会说出这样的话？怎么会突然要求娶她？慕云舒眼神中的错愕让莫归微不可察地叹了口气，还是太着急了吗？是不是把他吓着了？稳了稳心神，他继续道：“我知道有些突然，希望你考虑一下，嫁给我，你便不必再被那些人惦记，而我也不必再被长辈逼婚。”听到这句话，慕云舒急乱的心跳终于平稳了下来。原来是这种合作，他帮他站住世子夫人的位置，让他可以安心寻找那个想要找到的人，他则可以依靠国公府的势力保全自己。怎么听都是对他有利的合作。可是他现在的身份真的有能力站到小公爷的身边去吗？不管墨家多么不想，最后还是会被卷入党争之中，他有能力保住自己，保住墨家吗？他虽然在尽自己所能去改变悲剧重演，可若成为其中一份子，他的责任和境遇就完全不一样了。看着慕云舒垂眸沉思的样子，莫归手心都出了一层薄汗。他能看出慕云舒的犹豫和挣扎。沉默的越久，莫归紧张的就越厉害。见慕云舒要开口，他竟先一步说道：“你也不必着急回复我，可以仔细考虑一下，再想一想有什么要求。”慕云舒眨了眨眼，不可否认，小公爷这条件实在过于诱人了。不过瞧见他额头上渗出的细汗，便猜出他也是很艰难才做出这个决定的吧。一个公爵府的世子爷要迎娶他这个2嫁的商女，不知会让他承受多少非议。慕云舒直视着莫归的眼睛，小脸严肃又认真：“好，我会认真考虑。”这声好让莫归紧绷着的心松弛了下来，嘴角抑制不住轻轻上扬，眼底也浮上了浅浅笑意。他知道小狐狸在权衡利弊，这不重要，只要他愿意走向他，其他的全都由他来做就好。即便他只认为这是合作也没关系，若能合作一辈子，未尝不是件好事。这时两人身后有脚步声传来，慕云舒心头一紧，转身朝身后望了过去。第191章，酥麻又滚烫。好在来人并不是旁人，
是阿四和翠玉。翠玉见到慕云舒，小跑着跟上来：“小姐。”慕云舒关切道：“怎么样？伤到哪儿了？”翠玉摇了摇头：“就是磕到了麻筋上，一时间没缓过来，奴婢没事的。”慕云舒又仔细观察了一下，见他确实只是皮外伤，这才松了口气。可翠玉看着慕云舒脸颊上的淤痕，却是满眼的心疼。“小姐，您的脸，这红痕若被旁人看见，定会引起众人疑惑和猜疑的。”莫归看了一眼慕云舒，黑沉沉的眼眸里闪过几分怒意：“你们在前面的亭子等一会儿，我去求些药来。”至于去哪里求药，莫归并没有说。慕云舒觉着这会儿前院定会因为几秋被打之事闹来，那纨绔应不至于直接承认自己调戏女子才被打，但他这个时候出去，很有可能会让众人将他与几秋被打一事联系起来。想了想，他点头道：“那就多谢小公爷了。”见慕云舒并未与他客气，莫归弯唇嗯了一声，便迈开了长腿，带着阿四朝梅林外去了。“奴婢怎么觉着小公爷这样子像是要去打人？”翠玉忍不住低语了一句。小公爷看上去一向是不太高兴的样子。慕云舒并未多想，扶着翠玉走到了梅林中的亭子里，又检查了一下翠玉受伤的地方，发现只是淤青了，这才温声道：“还好没事，回去要仔细擦些药膏。”翠玉并不在乎自己的伤，她现在想想刚才的事情就有些后怕。“小姐，季家的2位公子怎么会出现在那里呢？他们再混账，也不该在这样的场合对您动手的。”慕云舒脸色也凝重起来。翠玉说的没错，这件事没那么简单。钱夫人会请他来这取宴，绝不是为了玉容之，而是为了让宋、季等几位夫人来相看他。而且这件事他躲不掉，即便不是这次取宴，也会在其他场合发生。他又想起了小公爷所说的合作，既然是合作，两方就要有对等的筹码，否则这合作就会失衡，要么被抛弃，要么被控制。欠得越多越理亏，还不起的时候很丑陋也很卑微。他不想看见那个丑陋卑微的自己，所以不管以后如何，这些麻烦他必须自己来解决。但这些麻烦要怎么解决呢？慕云舒的目光落在不远处的枝头上，那清冷的眸子中并没有焦距。“小姐，你怎么了？”翠玉见慕云舒陷入沉默，不由轻轻唤了一声。慕云舒听到声音，转过头看向翠玉，眼底的冰冷已经悄然散去，又有了自信从容的笑意。“没什么，有人想要与我玩玩，那我奉陪就是。”翠玉没太明白慕云舒的话，正想追问2句，小公爷已经折返回来。阿四没有跟上，而是站在来处把风。翠玉也很有眼色地站了起来，悄悄地退到了亭子之外。莫归走上来，将手心摊开，一瓶化瘀膏便出现在了慕云舒面前。慕云舒日日与药材打交道，怎能看不出这化瘀膏是宫里的东西，眼底露出了几分意外。莫归见他没有接，便道：“忘记你自己看不到伤在了哪儿，我来帮你涂吧。”莫归眼底一片澄澈，慕云舒觉得自己若是拒绝，就实在不是一个称职的合作伙伴了。小公爷叫他处理伤口的时候，可是大方得很，告诉自己没什么好扭捏的，于是带着几分慷慨地扬起了下巴。莫归被他这样子差点逗笑了，他就像一只无处可躲的小鹌鹑，觉着自己炸毛的时候很勇敢一样。强压着唇角，莫归从瓷瓶里挖出了一团药膏，涂抹在了慕云舒的下巴上。当他冰凉的手指触碰到那光洁小巧的下巴时，只觉着手指像是爬上了千百只蚂蚁，酥麻又滚烫。面前的人儿明明抿着唇瓣，他却觉着耳边有他细微的呼吸声，让他心尖都跟着站立了起来。僵硬的别过眼睛，莫归才觉着一颗心又跳回了胸膛。错了，他才像那只炸了毛的鹌鹑，想要让他知道他的心思，却又害怕叫他知道。原来他也不是讨厌与女子接触，只是曾经的那些都不是他。将手背到身后，莫归才深呼了一口气，涂好了，可觉着有些作用。慕云舒感到下巴冰冰凉凉的，之前的灼烧感很快就消失了，便朝莫归点了点头，好多了，多谢。你不用事事与我道谢。莫归目光柔软地看着慕云舒，你帮过我，我也帮过你，一直这样道谢太过麻烦，也生分。慕云舒也觉着口头上的谢谢太轻了，便道：小公爷爽快，我也不会让小公爷吃亏，我有一个强筋健骨的方子，回头写来给小公爷送过去。他想过了，钱财他暂时还没有积累起来，其他的事情现在还不能说，唯一能拿出手的只有方子。每个人都希望有个好体魄，这个回礼应是不错的。听到强筋健骨4个字，守在一旁的阿四肩膀颤抖，差点忍不住笑出声来。被心仪的女子送这种方子，小公爷今日怕是又要睡不着觉了。莫归的嘴角的确忍不住抽了抽，他看上去很病弱吗？慕云舒并未注意到莫归的脸色，稍坐了一会儿便起了身，时间差不多了，我该回到前面去了。莫归眼底闪过一丝不舍，你还要露面吗？慕云舒点点头，目光如泉，既然躲不过，索性就不躲了。老天爷什么都不管，那他的命运全由他自己决定，他一个光着脚的，
还会害怕那些穿着鞋的不成？莫归见他这样子，便猜到他已经想到了应对的办法，眼底溢出几分无奈。可有用得上我的地方？慕云舒抬头看了看莫归，沉吟了片刻道：有的话我会告诉小公爷。莫归盯着慕云舒看了片刻，这女人从未刻意露出过锋芒，可那耀眼的锋芒也从未在她身上消失过。估计她自己都不知道，生而坚韧又热烈的蔷薇有多么的诱人。好，那我送你出去。莫归并未擅作主张的帮慕云舒，他需要时他再便是。出了梅园后，慕云舒与莫归道了别，宴席已经开始。慕云舒缓步从一侧进了园子。第192章下三滥的事。这种宴会的热闹不拘于一处，主宴那边表演着歌舞，也有些雅士三五成群的在山石边抚琴听曲。大长公主所在的轩厅视野很好，正好可以欣赏到园子里的歌舞，又不必与众人待在一处。她今日贴了一个珍珠妆，穿着金线绣蝶链芍药花边的长被子，慵懒地靠在长榻上，听着乐姬们演奏着。没多久，一个俏丽的姑娘跨进门来，涂了口脂的小嘴被她撅得老高，显然很不高兴。你又跑到哪儿去了？刚刚方家小姐过来都没见着你。大长公主无奈看了女儿一眼，朝她招手叫她坐到自己跟前来。于月溪提着裙摆走了过来，郁闷地道：还不是因为季家那两个废物。听了这话，大长公主瞬间明白，这女儿又擅作主张地背着她做了什么事情。她皱了皱眉，脸上隐隐露出了几分不悦。羲和，不要把心思浪费在这种小事上，那种女子还不值得你亲自动手。于月溪也害怕母亲生气的样子，不由吐了吐舌头，挽着大长公主的手臂讨好道：女儿也没做什么，只是想尽快促成那女人的亲事，就跟季家兄弟说，有意倾慕他的姑娘在八角亭那边等着见他一面。于月溪最了解季家兄弟什么德行，被他们盯上的人怎会有不得手的？就慕云舒那样身份的，嫁入宋家或者季家做正妻，实在便宜他了。若叫人瞧见他与季家兄弟私会，他就只能被抬进季家做妾了。大长公主哪里看不出女儿的心思？你呀你，实在多此一举。就算嫁给吉五郎做正妻，她又能好到哪里去？你若露出破绽被人知晓，反而落了不是。怪他平时太纵容这个女儿了，导致稍微不顺她的性子，她就不高兴。他已经给了宋、季等几家夫人暗示，这几家都非善类，想娶一个没什么依靠的女子进门根本不是难事。没准慕云舒见几家有钱有势，还会很高兴有这样的亲事寻上门呢。至于他会选哪一家都不要紧，选了其中一个就会得罪其他人，不管是他还是他那宝信堂，都会不断有麻烦找上门的。可这么浅显的道理，女儿就是不懂，这真的让他很是头疼。想到女儿刚刚不开心的样子，大长公主脸色又沉了2分。你这般不高兴，可是要做的事情没有做成。那季家兄弟怎么了？于月溪揪着衣角低声道：女儿也不知怎么回事，女儿刚刚叫人去找季家兄弟，却没看见人，只瞧见慕云舒好端端坐在钱夫人身边，与那宋夫人聊着天。大长公主挑了挑眉头，眼底也闪过一丝意外。女儿虽骄横，可她要做的事很少有做不成的。既然让季家兄弟去堵慕云舒，一定是寻好了时机。竟然没办成吗？不过想到慕云舒现在正在与宋夫人聊天，大长公主眼底就闪过了一丝不屑。不过是一个贪图权力富贵的女子，瞧见宋家多金，便急不可耐地贴了上去。这样的女子，就算有点小手段，也不足为虑的。两人说话时，季氏带着丫鬟疾步走到了轩厅门口。于月溪见到他，红着脸走了过去。伯母，您怎么过来了？羲和郡主见到小公爷这位继母时，比见到自己亲生母亲还要亲热2分，看得周围的侍女都不由紧张起来。他们暗暗观察了一下大长公主的脸色，发现她脸上没什么表情，也没有开口说什么。不过想想也是，季家是大长公主府和镇国公府之间的纽带，大长公主自然不会因为这点小事而不悦。而季氏想要于月溪嫁到镇国公府来，自然对这个未来儿媳是百般讨好。与大长公主行礼后，季氏便拉着于月溪一脸愁容地道：我刚刚叫五弟妹派人去寻了秋儿他们，两人竟醉倒在一处假山后，秋儿不知被谁打了一拳，眼圈都是青的，问他们是谁，他们也记不起来了。兄弟俩记得自己调戏小娘子被人给打了，可那人出手太快了，没等看清脸，他们就晕了。至于那个小娘子，他们也不清楚姓甚名谁，只听羲和郡主说过那是哪个楼里的红人，他们刚被罚过，可不敢对世家小姐动手动脚。废！于月溪想骂两人是废物，可想起这兄弟俩是季氏的侄儿，便将话忍了回去。努了努嘴，于月溪气道：一定是慕云舒那女人搞的鬼，不知用了什么下三滥的手段，弄晕了几公子他们。他骂慕云舒下三滥，却忘记自己先做了下三滥的事。大长公主的眸色沉了沉，她不想亲自出手对付慕云舒是一回事，可手心的蚂蚱想跳出手心又是另外一回事。用手指按了按额头上的珍珠，她淡淡对季氏道：莫夫人，你与季武夫人说，等他家办喜事时，本宫会去讨杯喜酒。大长公主这话的意思再明显不过了，就是希望季家五房将那木娘子收进院子，不要让她再碍大长公主的眼。
季氏也极为不喜欢那个慕云舒，婆母对那女子的态度比对她这儿媳都要好。若真叫莫归把那女人抬进门做妾，莫老夫人还不得把那女人宠成宝？若能帮到大长公主，还能解决这个碍眼的玩意儿，何乐而不为？他脸上堆起笑意，是，臣妇这就去与我那弟妹商量。那女子出身虽一般，但我家老夫人喜欢，也算是缘分。我乔她与我们山根也算般配，转眼就要到年关了，这亲事早点定下的好。大长公主淡淡应了一声，没再说话，显然不想为这样的女子多费心神。季氏虽然有点尴尬，却也不敢说什么，给了于月熙一个安抚的眼神，便轻手轻脚地退出了轩厅。他很快就找到了吉武夫人，与她说了大长公主的意思。继武夫人其实对慕云舒没什么感觉，但若让儿子娶了她，能让大长公主高兴，她也是愿意做的。儿子若不喜欢，丢在家里就是了，他们季家还不差这口饭。想起儿子伤得不明不白，他心里也有气，虚了虚眼睛对纪氏道：姐姐放心，这事儿就交给弟妹吧，择日不如撞日，我现在就去会会那位穆娘子。说着，他便带着随侍的丫鬟朝主园去了。与此同时，慕云舒正与三春晓的宋四夫人聊着天。第193章勾搭在了一块儿。这位宋夫人是真的很喜欢慕云舒，能干又漂亮，正是她理想中儿媳的样子。她那痴儿也无需娶什么高门大户之女，这媳妇儿只要能把她那儿子照顾妥帖，最好再生个一儿半女，那就圆满了。而且这穆娘子的手上还有现下炙手可热的玉容枝，若把慕云舒娶过来，让三春晓售卖玉容枝，那他们四房在宋家的地位就会更进一步了。因此宋夫人看着慕云舒的眼神都闪着金光。说起来，你们每月售卖的玉容枝实在太少了些，若是我有多少人来买，我就卖多少瓶，怎么能跟银子过不去？宋夫人觉着慕云舒还是年轻不懂做生意，语重心长地提醒了一句。慕云舒笑笑，并未与宋夫人理论，只是道制作玉容枝的过程太过复杂，药材也不好寻，这些已经是我们的极限了。他这样说，让周围的夫人觉着这玉容枝更加难得。宋夫人却觉着是宝信堂背后的作坊太小，若叫他们三春晓来办，定能做得更好。可他也不好意思将话说得太急，便又旁敲侧击地打听了慕云舒家里的情况。说话时，他瞧见了慕云舒下巴上有几处红痕，担心是什么皮肤的上瘾疾，不由问道：穆娘子，你这下巴怎么了？是胎记还是？慕云舒闻言，本平静无波的眼神里瞬间闪过一丝尴尬，急忙用手遮掩了一下。没什么，刚刚走得急，不小心撞了一下。见慕云舒这躲闪的样子，宋夫人一下子被勾起了好奇心。她又仔细瞧了瞧，发现这确实像是伤痕。她想起来了，之前见面时穆娘子脸上可没这红痕，这可不像是随意撞了一下，这穆娘子好像隐瞒了什么事。其他人也被这两人的对话吸引了目光，眼神中透着关切。呀，这是怎么撞的？这要是破了，像就糟了。穆娘子是不是有什么麻烦？要是有，一定要与我们说啊，看我们能不能帮你解决。这些人字字都透着关心，可慕云舒知道关心是假，八卦才是真。在这个圈子里，别人遇到的囧事是最能打发无聊时光的乐子。他不动声色地皱了皱眉，还是算了，也许我看错了。他这话就像是将蚂蚁窝挪到了人们的心坎里，叫众夫人更加好奇了。这穆娘子到底瞧见了什么，竟让她慌不择路地将自己的脸都划伤了。场中舞姬正跳着柔美的绿腰舞，可这时候谁都没有兴趣去欣赏这舞蹈了。正暗自猜测时，几个华服妇人走进了柳风园，为了不影响舞姬表演，从后头的甬路绕了过来。这几人正是季氏季宁真和她的弟妹季武夫人等。几人走到钱夫人身边，随意寒暄了几句，随后就在距离慕云舒不远的地方坐了下来。季武夫人并没有急着说话，而是端起了茶盏，慢悠悠喝了口茶，这才朝慕云舒看了过去。她丝毫没有掩饰自己打量的目光，就像是在看一颗是否能放进厨房里的白菜。目光慢慢游移到慕云舒的下巴上，季武夫人目光又冷了几分，还添上了一丝不屑。收回目光后，她将茶盏放到了一旁，这才慢条斯理地整理了一下衣袖，对慕云舒道：你与珊儿的事我已经知晓了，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没必要藏着掖着的，我也不是那般不开明的人。季武夫人口气淡淡，带着几分居高临下的施舍之意。他已经知道季秋兄弟要调戏的那个小娘子就是慕云舒，想必他儿子受伤与这女人也脱不了关系。他如此说也算是给慕云舒一个台阶，可以不计较伤人之事，但慕云舒总要有所表示。周围几位夫人一下子就睁大了眼睛，季武夫人这什么意思？这穆娘子莫非竟与他儿子季武郎好上了？众人想着季武夫人口中的藏着掖着，又想到慕云舒下巴上的伤，瞬间脑补出了许多画面。这不就是纨绔贵公子与河里小媳妇的二三事吗？只不过季家五郎除了家世，真的是没什么长处啊。这穆娘子什么眼光？宋夫人脸色立即僵住了，她还想着让慕云舒做儿子的正妻，
没想到这女人竟自甘下贱的与吉五郎那纨绔勾搭在了一块儿。他刚才的心思，估计许多人都瞧见了，想讨这么一个玩意儿回家做媳妇，这不是叫他没脸吗？心中堵着气，看慕云舒的眼神瞬间就没了之前的喜爱，甚至带上了几分嫌恶。慕云舒并没有去理会脸色各异的众位夫人，只认真的看向吉武夫人，迟疑的问道：“夫人当真不介意？”吉武夫人在心中冷哼了一声，她还以为是多么难对付的小娘子，居然还要大长公主特地安顿一声。她早就说过了，对于这些平民家的女子，季家只要勾动一下手指，他们就会恨不得爬上来，哪怕毁了自己的名声也在所不惜。果真又是一个不值钱的。相比于吉武夫人的清傲，身份地位都更高一些的纪宁真反而是一脸的笑容。穆娘子，其实我季家家风很严格的，这可不是什么光彩事。不过你的心思我们也能理解，也就不与你计较了，之后也会好好待你，你也不必有旁的顾虑。纪宁真到底做了多年的镇国公夫人，她知道事情不能做绝，不能把慕云舒给吓着了。她和吉武夫人一个唱白脸，一个唱红脸，给慕云舒一点甜头，不信这女人不心动。毕竟他们季家可不是谁想进就能进得来的，跟三春晓的宋家相比，他们更是要钱有钱，要权有权。纪宁真知道慕云舒不笨，他应该知道怎么选择。吉武夫人那些说辞也是吓唬吓唬慕云舒，得叫他知道被他们季家看中是福分，莫要妄图在几家中挑选。他们想对付他这个无依无靠的姑娘，实在是易如反掌。慕云舒听了这话，带着几分惶恐的起身，朝纪宁真扶了一礼。莫夫人大度，叫晚辈很是惭愧。虽然你与吉武夫人开明，不介意那种事情，可晚辈也知道什么话当说，什么话不当说。两位夫人放心，我绝不会将八角亭看到的事情到处乱说的。第194章，真够乱的。慕云舒神情郑重，就差指天发誓了，看得众人更加糊涂。纪宁真那高挑的柳叶眉都拧到了一起，一脸狐疑的看着慕云舒问道：“你在说什么？你看到什么了？”慕云舒也是满脸疑惑，反问道：“就是纪大公子也纪五公子的事情啊？难道两位夫人过来寻我，不是为了这件事吗？”站在人群后的阿四听了这话，死命的压着嘴角，不让自己笑出声来。穆娘子这招先发制人，实在是太狠了。坐在一旁的夫人们果然又变换了脸色，结合着几人刚刚的对话与慕云舒之前的欲言又止，他们心里忽地有了另一番猜测。这穆娘子莫不是在八角亭那边瞧见了什么不该看到的，逃走时慌乱间才将下巴给撞到了。而纪武夫人和莫夫人此番过来，好像是故意来敲打穆娘子的，恩威并施，告诉穆娘子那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叫她不要出去乱说。越是这样，众人就越好奇慕云舒到底看到了什么。纪大郎和纪五郎待在一处能干什么呢？有那些心思活络的，瞬间想到了一种可能，不由提起袖子，急忙遮住了嘴巴。传闻纪家五郎可是喜欢去相姑馆的，他既然好男色，不会跟自己的大哥。我的天，兄弟两个都能搞在一起，若真是这样，这纪家是真够乱的。纪武夫人还说这不是什么大不了的，实在是叫人发指。有这样心思的人不止一个，他们甚至觉着纪武夫人过来给儿子相看儿媳，就是为了掩盖家里这丑事。纪家人平时什么德行，他们还是有所耳闻的，不过耳闻毕竟不如亲身经历，叫人吃惊。你在混说什么？纪武夫人再无法保持那高高在上的姿态，一下子瞪圆了眼睛。这女人怎么敢反咬一口？她知不知道自己是个什么身份？纪武夫人眸子闪过一丝狠厉，咬牙道：“我听闻是你给我婶儿传了信，约她到八角亭相见，你怎么敢胡乱编排？之前她还给这女人留了一层遮羞布，既然她不要，那就不要怪她了。”慕云舒眸色转冷，站直了身子，看向纪武夫人。夫人这话民女就听不懂了，是想牺牲民女来掩盖什么吗？我与纪武公子素不相识，何来传信一说？夫人不如将纪武公子请过来，我们当面对质。他最后几个字说得又沉又冷，甚至有一种破釜沉舟的气势，让纪武夫人都惊了一下。不是说就是个不到20岁的小商女吗？她怎么敢在她纪家人面前说出这样的话？就算今日讨了便宜，她就不怕以后吗？他们可是纪家的人啊，京城百姓谁听了不会抖一抖？纪武夫人还没有被谁这般下过面子，素来是纪家郎想要什么就能得到什么，这女人哪来的底气说不？你算什么东西，也想叫我出来对质？纪武夫人拍了一下身边的桌子，你这女人确实恶毒，你自奔为妇，我儿犹豫要不要许你正妻之位，你竟然用这种手段来诋毁她。我听闻你穆家在陇西的宝信堂售卖假药，差点吃死了人，就你这样的人家能教出什么好女儿来？我准你一顶小轿已经是便宜你了，竟然还妄想当我正妻，实在想得美。纪武夫人怎么可能不去调查慕云舒，就直接过来相看他？只要是个人，就不可能没有弱点。我劝你还是识相点的好，现在就回去准备一下，明日就叫你哥哥雇顶轿子把你送到纪家来，之前的事我就不与你计较了。纪武夫人眼里威胁的意味十足，意思是说若慕云舒不同意，就会拿他的家人开刀。与那些背地里做小手脚的阴谋比起来，
阳谋更让人窒息。因为用阳谋的人手里捏着绝对的权势，他们就是强硬的按着你不得不低头，任你有千般委屈万般理由，他们都不屑低头看一眼。慕云舒红着眼道：民女都已经与2位夫人保证过了，不会将看到的事情说出去，为何2位夫人还要咄咄逼人？我在京城虽无什么依靠，可我二叔已经来了京城，他们不会眼睁睁看着穆家女儿被人如此欺辱。吉武夫人好像听到了什么好笑的笑话，当官的路过他季家门口都要躬身而过，他们会在意一个破卖药的，竟敢耍小聪明编排他儿子。他季家想要的东西还没有得不到的。一脸阴沉走到慕云舒身边，在他耳边低声道：你若真为你二叔好，就老老实实准备嫁入季府，你伤我儿的事我便不与你计较。你若真跟季家撕破脸皮，你会后悔一辈子。你忍心让千里迢迢来京城帮你的亲人受苦吗？吉武夫人在提醒慕云舒，季家想对付他们就像要踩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你若懂事，我们就少些麻烦。吉武夫人是真的不容民女辩解，执意要逼我入府吗？吉武夫人的话别人听不到，但慕云舒的话众人却是听得清清楚楚。吉武夫人表情一凝，这与她预想的情形完全不同。正常情况下，慕云舒就算不被季家权势诱惑，也会为了家人安危妥协的，谁敢跟他季家对着干？可这女人是疯了吗？软的硬的她都不吃，还毫不客气将事情嚷出来，她就不怕死吗？慕云舒，你别给脸不要！季武夫人哪受过这样的气，咬着牙警告道。纪宁真也没想到慕云舒竟敢大庭广众的叫他们季家人没脸，现在曲乐声都停了下来，许多人都看向这边，他便轻轻拽了一下五弟妹的袖子，叫她不要太着急。好了，想来小姑娘面皮薄，你怎么当着她的面问这种事，她怎好意思答应？你既然喜欢慕娘子，咱们与她家人商量，促成这喜事便是。纪宁真要比吉武夫人厉害得多，她不直接说威胁，却处处透着威胁，而且这话挑不出错处。那些忌惮季家的人看到了纪家的态度，就算对慕云舒有意，也会退出这场竞争。第195章果然有转机。本以为这件事就此结过，不会有人再说什么，可慕云舒扬着瓷白的脸，一字一顿地道：民女已经表明了自己的态度，我与季家无异，若执意逼婚，没有喜事，只有丧事。他将逼婚二字咬得很重，周围人都倒吸了一口凉气。吉武夫人更是瞪大了眼睛，不可思议地看着慕云舒，她怎么敢将逼婚这2个字说出口的？虽然事实如此，可这女人不懂得人情世故吗？这世道不就是这样，身份卑贱的人就该给有权有势者下跪，贱民该有贱民的自觉啊！别说纪宁真和吉武夫人错愕，就连周围的人也没想到慕云舒敢说出这样的话，一时间也不知道他是勇敢还是愚蠢。园子里的一座阁楼上，一戴八梁冠的锦衣男子饶有兴致地对身边穿着青罗衫的男子道：君言，你觉得这件事结果会是如何？那个慕娘子最后会嫁到哪家去？穿着青罗衫的男子就是慕云舒小时候的玩伴鄂君言，只不过三皇子并不清楚两人还有这一层关系。他如今与七皇子争得焦灼，不久前鄂君言刚让七皇子背后的季家吃了个暗亏，所以现在他很是器重鄂君言。鄂君言并未作声，而是朝柳风园里望了一眼，他眉眼里似乎总是藏着春风，比任何宝石都要神秘漂亮，竟让三皇子都看得呆住了。他从前不懂什么是君子如玉，但看到鄂君言这个词竟然具象了。半晌后，鄂君言弯了弯唇角，笑着道：这些人他谁都不会要。声音柔和，却透着笃定。三皇子疑惑地挑了挑眉，扁了扁嘴角，显然不认同鄂君言的话。估计君言你这次要走眼了，胳膊怎么可能拗得过大腿？不对，那小娘子连胳膊都撑不上，现在逞一时之气，回去他就知道他给家里带来多大的麻烦了。贵族欺男霸女的事还少吗？不是大凤的律法不健全，而是这律法实质上保护的是贵族啊。鄂君言知道三皇子不会相信他的话，倒也没有与三皇子争辩。他小时候与昭昭玩双陆棋，几乎就没赢过。哎，这丫头下棋路数诡谲，看似虚晃一枪，其实另有用意。想着想着，鄂君言那白到透明的脸上竟添上了几分落寞。昭昭说他不喜欢算计的，他喜欢逍遥自在，无拘无束。三皇子不知道鄂君言为何突然不说话了，便顺着他的目光朝柳风园的方向望去，竟愕然发现人群里有一个熟悉的身影。那人是……三皇子兴奋地道：这件事果然有转机啊！有意思，有意思。三皇子说的那位中年男子此时正面色沉沉地看着场中，他穿着很寻常的鸦青色斜领交金半袖被子，头戴黑色幞头，长相颇为出众。与其他中年文士不同的是，他脸上没有胡须。见到咄咄逼人的季武夫人，这人终是没能忍住愤怒，沉声开口道：光天化日，季武夫人这是在逼良为妾吗？他声音与正常男子略微不同，带着一些阴柔，可他这般柔和的话却是把季武夫人惊出了一身的冷汗。
所有人都朝男人看了过来，一些见过男子的忙朝他问候道：“邢公公。”这一位正是跟在皇后娘娘身边多年的进士邢海。邢公公，高傲的吉武夫人瞬间就慌了，邢公公怎么会出现在梅园呢？季家有一位贤妃，有一位镇国公夫人，在这京城中几乎可以横着走，没什么可怕的。但在这位公公跟前，他们还是要收敛锋芒的。不为别的，如今皇后娘娘的儿女均已经不在，官家对她情深，皇后娘娘一句话就会影响储君落到谁家。他们季家能走多远，还要看七皇子的。若叫皇后娘娘对季家有了不好的印象，岂不是连累了七皇子？吉武夫人想到这事情的严重性，牙齿都打起颤来，忙向邢公公解释道：“不敢，我们不过是与穆娘子开个玩笑而已。”邢公公淡淡一笑，更显儒雅：“奴才可能在宫里待久了，有些搞不懂什么是玩笑，什么不是玩笑。奴才以为一个女子一生最要紧的事就是成亲嫁人了，这好像不是能随便拿来开玩笑的事。”他说话的声音很缓慢，可说出来的话却透着冷意。说话间，他又朝慕云舒看了过来，声音放柔了一些：“您就是穆娘子。”慕云舒朝邢公公行了一礼，态度不卑不亢：“民女慕云舒见过邢公公。”邢公公眼底流露出了几分欣赏，这小娘子知道她是宫里来的，却无怯意，胆量确实过人。其实慕云舒见到邢公公也颇为惊讶，因为他让翠玉引来的人并不是邢公公，没想到无心插柳，结果也不错。他听说过一些邢公公的事，这位公公曾经可是一位探花郎，被先帝钦点为起居郎，可他为人过于刚正，不肯按照先帝的意思修改起居录，而惹怒了先帝，因此受了宫刑，留在宫里做了宦官。因他得罪过先帝，又无亲族帮衬，在宫里受尽排挤，后来巧合遇上了当今的皇后娘娘，这才一点点摆脱了困境。官家继位，这位邢公公就留在了皇后身边。前世皇后病逝后，邢公公不知因为何事触怒了官家，落了一个被凌迟处死的下场。后来有人抄查了邢公公的住所，才知他竟把这辈子所有的俸禄全都捐给了受灾的百姓。慕云舒想，也许因为皇后娘娘是个很好的人，所以他身边的人也都很好吧。其实慕云舒想找的并不是邢公公，而是酷爱琵琶的谭御史。他让翠玉花些银子请苗大师来柳峰园弹奏琵琶，如此就能将谭御史引来，却不想引来的竟是邢公公。不过想到小公爷送给他的那瓶化瘀膏，慕云舒也就了然了，原来在梅园的那位贵人是皇后娘娘，这对他来说反倒是件好事。邢公公显然比谭御史更有震慑力。瞧见已经面白如纸的吉武夫人，慕云舒淡淡勾了勾唇，对付阳谋自然也要用阳谋，吉武夫人以势压人，那他便借力打力。第196章可以伪装，却不要人。慕云舒眸色渐深，季家人俯视他时，却不知有人也在俯视他们。季家的仇人可比他多多了，他将事情闹大，担心怎么收场的只会是季家。前世的教训让慕云舒知道，可以伪装，却不要忍，忍一时一败涂地，退一步万劫不复。不是要斗吗？那就来吧，反正他尝到过最坏的滋味了，没什么好怕的。他们毁他现在，那他就废了他们的未来。慕云舒深深朝邢公公行了一礼，口齿清晰地将事情经过与邢公公说了一遍，丝毫没给吉武夫人狡辩的机会。事情还没完，没一会儿，梅园里的一位侍者捧着一个托盘，疾步走到了吉武夫人面前，对她道：“吉武夫人，这是我们在八角亭那边捡到的，奴才们已经打问过了，大家都说这是几秋公子和几山公子身上的物件，奴才们没找到两位公子，只能将这些东西还给夫人了。”众人垂头一看，便见那托盘里放着的竟是绦带上的玉环以及一个纽帕，这两样都是男子身上的装饰，可什么情况下能把衣裳斜金处的纽帕扯下来？众人简直不敢想。这两样东西更加证实了慕云舒所说的话，看来这季家就是想掩盖吉武郎断袖的事情，才逼着穆娘子进门的。看着众人那异样的眼神，吉武夫人简直要被气吐血了。事情不是这样的，根本不是这样的。可大家什么都没说，他要为儿子辩白，岂不是越抹越黑？而慕云舒看到这两样东西，却是忍不住笑了笑，会把事情做得这般绝的，只会是小公爷了。这两样东西应该是他帮他取化瘀膏时从季家兄弟身上拿到的。有了这个证据，这件事不知道会被传成什么样呢？估计季家人自己都会怀疑兄弟俩之间是不是真有什么问题。这时候一直在人群后侧观望的谭御史也走了上来，他一脸严肃地对吉武夫人道：“季大人真是好家风，你们季家如此欺压百姓，不觉有愧皇恩吗？这件事老夫定会上奏官家，让官家定夺。”说罢，他拱了拱手，转身就出了园子。谭大人，吉武夫人想要劝阻，可脚步一软，没能追上谭御史。他朝纪宁真投去求救的目光，纪宁真却是知道这个时候不能再惹祸上身，皱着眉头一言不发。钱夫人更是一脸的怒容，她本就是被迫才组了这个局，想着叫几家看看哪家有这个心思，私下去运作便是。
谁料这吉武夫人这般霸道，竟要在宴上就将人定下来。这下可倒好，搬起石头打自己的脚了吧，还把他也连累了。看来以后要谨慎与季家人接触了。邢公公安抚的朝慕云舒点了下头，奴才既然撞见了，就不会叫穆娘子受委屈。穆娘子放心，天子脚下没人敢强抢民女。有了邢公公这句话，短时间内季家绝不敢在明面上报复他，给他一点喘息的时间，那便够了。阁楼上的三皇子看到这一幕，惊讶极了。他到现在也没想明白，这个穆娘子是怎么摆脱困境的。这穆娘子的运气也太好了。鄂君言弯唇苦笑，运气好吗？昭昭若运气好，怎么会遇上楼鹤云那样的渣男？怎么会搅进这些是是非非？这根本就不是运气。昭昭知道吉武夫人横行惯了，先发制人的控制了舆论导向。从吉武夫人走进柳风园的那一刻，他就开始被昭昭牵着鼻子走了。如吉武夫人这样的人，即便嚣张霸道，也会顾及一下场合。可昭昭做的每一件事都是在挑战吉武夫人的底线。一个有权有势又自负的人，面对这样的挑衅会如何做？当然是要找回面子，以势压人。其实吉武夫人最先并没有明确表现出要逼婚的意思，但最后所有人的思路都会按照昭昭引导的方向思考。吉武夫人这以势压人的罪名便坐实了。就算没有邢公公，还有谭御史，就算谭御史不出面，还有很多想找季家错处的人在。皮肤也许无法撼相，可他能撕开一条口子，有了血腥味儿，就会引来无数对大象感兴趣的人了。鄂君言朝三皇子看了一眼，面前这个不就是其中一位吗？三皇子并不知鄂君言在想什么，他兴奋地道：上次的是不过撤了季大人升迁的调令，不知这次父皇会怎么罚季家。邢公公将这件事告诉母后，母后也会对季家有所不满，对七弟之前的好感也会大打折扣吧。鄂君言却是泼来了一盆冷水。殿下还是不要高兴得太早，现在国库亏空，北面战事不停，有好多事让官家头痛。季大人教子无方，却有些积攒银钱的偏财，能帮官家解燃眉之急，所以官家不会因为这些小事重罚季大人，提得多了反而会让官家起疑心。听了鄂君言的分析，三皇子惊愣了一下，忙不迭点了点头。好在有你提醒，本王差点得意忘形了。说到这儿，他有些烦躁地将手中茶盏放到了一旁。季老贼的生财之道，无非是几个商业巨头都在巴结季家，另外就是给百姓加了各种杂税，却在父皇那里说是百姓主动捐献，他哪里有什么大财？能贪却不让官家戳破的，那就是大财。鄂君言从不会像吉武夫人那般看低对手，但他没有与三皇子解释。三皇子说季大人是老贼，他又能干净到哪里去？皇家呀，就是一片烟渣地。嘴角依旧噙着淡淡笑容，鄂君言道：三皇子最近可听到坊间有一个传言？三皇子见鄂君言忽然转移了话题，好奇地看过来，什么传言？关于东珠的传言，说那东珠乃是东海龙女的泪，有些东珠会在龙女诞辰那日显现出莲纹，拥有这样东珠的人，乃是有仙缘之人，生时多福多寿，死后回归仙班。三皇子皱眉摸着下巴，有这种事？当然是别人胡编乱造的，但就是有人相信啊。现在天灾人祸不断，这件事只会越传越广。三皇子想积累财帛，不如派人收些东珠，等价格炒高后便可待价而沽了。第197章，可惜终究是没这缘分。三皇子正是缺钱的时候，听到这个提议，脸上露出了几分笑意，忍不住拍了拍鄂君言的肩膀。还得是你，外祖父做的最明智之事，就是把你送到了我身边。三皇子说的外祖，便是鄂君言的父亲平南侯。说起来，他还要叫鄂君言一声小舅舅，但他并非鄂妃的亲生儿子，他生母过世后才认了鄂妃为母妃，所以与鄂君言并没有血缘关系。而且鄂君言乃是平南侯的私生子，这样的身份怎么配让他叫一声舅父？鄂君言也没有因为三皇子的夸奖而高兴，反而整个身体都僵硬了起来。他像是在极力隐忍着什么，片刻后才让自己镇定了一些。这是微臣应该做的。三皇子并未在意鄂君言的异常，收回手，用帕子擦了擦手上并不存在的灰尘。若我能成事，定不会亏待你的。如果文能有鄂君言，武能有莫归，那他就真的如虎添翼了。镇国公府啊，真是一块难啃的骨头。因为邢公公的介入，季家人自然不敢再为难慕云舒。同在梅园的季家五爷听说了这件事，还特意跑来给慕云舒道了歉，称此事是一场误会云云。有些道歉是不能接受的，因为那些恶人会觉着这一声道歉就可以抵消他犯下的所有过错，然后继续心安理得的作恶。慕云舒没有与季家人和解，与邢公公道了谢后，便带着翠玉离开了梅园。钱夫人见事情闹到这个地步，哪里还有心思听曲儿，假作头痛，叫宴席散了。邢公公回到了倚梅阁，正见常嬷嬷将熬好的药递到了皇后娘娘面前。见到人了？看到邢公公站在门口，方皇后柔声问了一句。邢公公在门口掸了掸衣裳上的寒气，这才跨进门禀报道：见到了，不过奴才也没能帮上什么忙，奴才不去，谭御史也不会放任季家胡作非为的。
那姑娘可还好，没吓着吧？方皇后又问。邢公公回忆了一下慕云舒的样子，失笑摇摇头，没有，反倒是把季家夫人吓坏了。奴才瞧着是个有趣的妙人儿，那不服输的劲儿叫奴才想起娘娘您年轻的时候。闻言，方皇后脸上浮现出一分暖意。常嬷嬷见皇后娘娘对这穆娘子感兴趣，疑惑道：娘娘为何不把那姑娘招过来见上一面，也好帮小公爷把把关？方皇后眼里流露出了几分失落，现在见不得。常嬷嬷不解，邢公公却是已经想通了娘娘的意思。娘娘在这个时候召见穆娘子，许多人都会怀疑娘娘的用意。皇后娘娘身子这般差，护不了穆娘子几日，等娘娘哪日去了，还有谁能护得住被推到风口浪尖上的穆娘子？常嬷嬷想不到这些，只以为皇后娘娘是对小公爷选的这位世子夫人不太满意。也不怪娘娘不满意，那穆娘子的身份的确低了些，也不知道到底长了什么本事，竟能让小公爷这棵铁树开了花。常嬷嬷觉着这穆娘子一定跟后宫里那些妖娆的狐妹子一样，是个胆子大会勾环的。这样的人别说帮不上小公爷，怕是要像今天一样，日日让小公爷帮忙善后。他为皇后娘娘拿了一个毯子，叹了口气，小公爷也真是的，净做一些叫您放心不下的事。跟那孩子有什么关系？是我放不下他，是我想走得安心些。缓缓躺了下来，方皇后叹了口气，其实老七与老三比起来，要仁厚一些，对之许也不错。可惜他这外祖家实在不让人省心，也不知以后会如何。这些日子，鄂妃和贤妃日日来看他，方皇后哪里看不出这些人的心思，不过是想叫他在宴期前跟官家表个态，是更中意三皇子还是七皇子。可七皇子虽然仁厚，却是个没主见的，储位交给他，季家的势力会遍布朝堂，后果难料。老三倒是比老七聪明些，可聪明的过了头，若是叫多疑善妒的他当上储君，首先要做的就是排除异己。这两个皇子他都不喜欢，他只喜欢他的丰毅和舒。若是丰毅还在，他也就不必为之许担心了。可能是感受到了主人的悲伤，一直窝在方皇后脚边的大橘猫用脑袋蹭了蹭方皇后的腿，似在安慰的喵了一声。看大橘猫神色也是倦倦的，方皇后皱眉将它抱到了自己身边，揉着它的脑袋道：淑儿最喜欢毛茸茸的东西，本以为它瞧见你能开心，可惜终究是没这缘分。大橘又喵了一声，似乎在表达自己的遗憾。看到这一幕，邢公公心中酸楚。自从皇后娘娘病重后，大橘也病怏怏的，好像知道会有什么不好的事发生一样。若他们都离开了，貌似这世上也没什么值得留恋的了。恍神间，邢公公就红了眼，害怕娘娘看见惹他难过，强捏了捏拳头，将泪意逼了回去。娘娘，小公爷刚不是说查到了一些大皇子的消息，您得保重，不然谁能保护两位小主子？方皇后虽然思念自己的孩子，但在寻找两人之事上已经不抱什么希望了。只许那小子也学会哄我了，见他开朗了一些，我也高兴。顿了顿，他又道：阿海，你准备一下，我想去知许说的那个地方看一看。邢公公愣了一下，随后了然地点点头。小公爷为了让娘娘好起来，陪娘娘说了好一会儿话，而这些话大多都是围绕一个人和一个地方——秋水胡同的穆家小院儿。娘娘应该是想微服去那里看一看，亲眼瞧瞧那个令人向往的地方是什么样的。常嬷嬷见娘娘要出门，担忧地道：娘娘，外头已经越来越冷了，您要不等好一些再出门吧。方皇后现在最怕等这个字，摆手道：不等了，这辈子没肆意过，我想做点想做的事。常嬷嬷还要再劝，邢公公已经开口道：是，奴才这就去安排。没缘的事情当然不会就这样落幕。次日，谭御史便与几名言官一起参了季家。这里有没有旁人的推波助澜不得而知，官家正被各种杂事烦得头痛，听了这件事，将季大人骂得狗血淋头，连贬了2级。官家的火儿发到了季大人头上，季大人只能把火气撒到了家里。一群废物，连一个女人都对付不了，就知道给我惹事。第198章血债血偿才行。一群废物，连一个女人都对付不了，就知道给我惹事。季大人摔了家里许多盏名贵的茶杯，都没能压下他心里的怒火。吉五爷吓得瑟瑟发抖，看着大哥道：要不弟弟想办法把那小娘子给……闭嘴！你脑子被驴踢了吗？季大人捏着手里的核桃，眼里满是阴鸷。这个时候他出了任何风吹草动，都会被三皇子那边推到咱们头上。当官这么久，他还没有如此的窝囊过。不过他毕竟是经营官场多年的老油条，知道一时的起伏不算什么。自不量力的小丫头，先让她得意2日，等皇后病逝，储君之位也该定下来了。那时候她自不必再如此窝囊了。穆娘子，她在口中喃喃着这几个字，这小丫头怕是不知人心有多么险恶，幼稚的以为反抗就能有活路。那她就慢慢给她上一课吧。季府里不消停，镇国公府中也是一片训斥声。莫老夫人看着跪在地上的儿媳纪宁真，冷声质问道：谁叫你擅作主张给云书香看亲事？你难道不知道你那侄儿什么德行？
因为一个不相干的人被婆母指着鼻子骂，纪宁真只觉羞辱至极，可她不敢把不敬表现在脸上，咬着唇哽咽道：“母亲，珊儿只是爱玩了一些，他是我侄儿，我知道的，那孩子人品没有问题的。我也是想着云舒能干，嫁去我们季家，也许可以让珊儿收收心，我还可以照应一二，我是好意啊。”好意？莫老夫人眼睛透亮，怎么可能看不出季是什么心思？她是瞧她在意云舒丫头，怕云舒丫头挡了西河郡主的道。若不是孙儿说在云舒同意嫁入镇国公府前不能透出口风，坏了云舒的名声，她现在就告诉季是她的孙媳妇人选了。季氏竟然在私底下搞这种龌龊的手段，真是太可恶了。莫家几位夫人也都是一脸的怒容。莫二夫人冷道：“大嫂，你当我们什么也不知吗？那季秋、季山两兄弟欺男霸女的事干的还少了，这样的人品你居然都觉得没问题，那什么样才算有问题？”莫三夫人也道：“不说你那侄儿季山，你那五弟妹可是出了名的跋扈，给他做儿媳能有什么好日子过？你哪里是帮云舒，分明是在坑他。且你们还不是诚心求娶，竟要逼云舒入府做妾，你们季家到底哪来的脸做这种事？”莫四夫人差点没克制住心中的怒意，上前与纪宁真打上一架。看着这几个妯娌如此数落自己，纪宁真险些将指甲扣进掌心里。这几人的夫君不过是老国公爷认下的干儿子，有什么资格来责问他？他可是堂堂镇国公夫人。那慕云舒不就是一个商户女，他算计了又如何？让他进季家都是便宜了他。纪宁真心里虽然恨极了，可脸上却没有表现出半分来，哭着对众人道：“我也没想到我那弟妹竟那般糊涂，我当时劝过她的，可她没听我的。母亲，我真的是一番好意，我嫁进国公府这么多年，可曾做过什么坏事？你们若生气，罚我就是了，我今日就去佛堂，绝不惹母亲的眼。”莫家几位夫人最看不得大嫂哭哭唧唧的，说她两句就好像受了天大的委屈，似乎咄咄逼人的人是他们。莫老夫人也不耐烦看纪宁真这样子，叹着气道：“你也用不着去佛堂，省得老大回来以为我苛待了你。不过有件事我还是要与你说清楚，不要再打云舒的主意，否则就算老大护着你，我也绝饶不了你。”莫老夫人说话时很是严肃，似在告诉纪宁真她会说到做到，可纪宁真却只觉得老夫人在吓唬她而已。老太太难不成为了一个商女休了她这个镇国公夫人？简直笑话！她背后可是季家，老夫人不会这般不分轻重的。心中藏了百种心思，可表面仍然是那副委屈的模样，哽咽着应道：“儿媳知道了。”打发了季氏离开，莫老夫人皱眉摇了摇头。季氏曾经救过孙儿，因着这份恩情，儿子将她娶为了季氏，对她颇为信任爱重，还因孙儿与季氏不和，经常责骂孙儿。现在看来，这季氏真的不是个省油的灯，以后莫家若是交到他手里，也不知会变成什么样。许多人因为梅园之事烦躁愤怒，当事人慕云舒却没受到什么影响。回来的这2日，他都没有与家人提起过这事。穆乐池是随师傅出诊时才听说的。知小妹子被逼婚，穆乐池鼻子都气歪了，骑着马就急奔回了宝信堂，冲到了慕云舒的面前：“小妹，你出了这样的事，怎么不与大哥说？我现在就推2车泔水泼到季家门口，什么货色都敢惦记你，我叫他们好好照照自己。”看着少年紧紧地捏着拳头，脸都被气紫了的样子，慕云舒笑着拍了一下哥哥的脑袋，意气用事：“泼泔水有什么用？要让他们血债血偿才行。若不是季家，国不会破，莫家不会亡，大凤不会乱。还有翠玉的仇还没有报，他怎么可能就这样算了？大哥不用惦记这些事了，你用心学艺就好，其他的事由我会保护好自己，保护好你们。”穆乐池知道季家的地位，就算自己豁出这条命跟季家人拼了，估计连季家的门都冲不进去。有些颓然地垂下了头。穆乐池难过地道：“大哥是不是太没用了？要不我去学武吧？”慕云舒无奈翻了个白眼，还不等他说话，一个稚嫩又老成的声音响了起来：“穆大哥一天一个想法，什么都学不好的。”慕云舒和穆乐池转头看去，就见修义带着几个小团子下学走了回来。千宁和修齐一左一右的挂在了慕云舒腿上。千宁扬起小脸看着慕云舒道：“我绝不会让坏人欺负先生，我会保护先生的。阿四叔教了我一套拳，我打得可好了，一定能打跑大坏蛋。”慕云舒捏了捏千宁的小脸，宠溺道：“好，先生以后就靠你们保护了。”修齐朝千宁翻了个白眼：“你站都站不稳，不知道是打坏人还是打自己，大笨蛋。”第199章不开目光的风情。你才是大笨蛋，你也摔跤了。小千宁气鼓鼓地瞪着修齐：“小公爷还说你吃的太多了，叫你少吃点，每次跑在最后的就是你。”被千宁揭了老底，修齐的脸疼得红了：“我是吃的多了点，但我聪明，坏人骗不了我。咱们俩是瓦罐子和土坯子一窑的货，我是倒数第一，你是倒数第二，谁也别笑话谁。”慕云舒扶额，小修齐跟阿四他们混在一起，江湖气势越来越重了，活脱脱一个小油条。
他甚至怀疑他与沉稳老成的修义是不是亲兄弟。不过小公爷竟有耐心亲自教导几个小家伙，这还真让他很意外。忽地想起梅林里与小公爷的对话，心里划过一丝异样的感觉。只是还不等他多想，修齐就用2只小胖手摇着他的手，软软地道：“先生，我不如修培哥力气大，也不像修一个书读得好，但我算数算得好，以后帮你赚多多的银子，有了银子，我就能找好多人来保护你，这样可好？”慕云舒看着修齐那犹如黑宝石般明亮的眼睛，心都快化掉了。这世上怎么会有这样可爱的小家伙呢？不只是修齐可爱，其他几小只也都很可爱，很厉害。这段时间相处下来，慕云舒发现他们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东西。最大的修义就不用说了，因为十分刻苦，各方面都很优秀。而修培和修明2个都是练武的好苗子，小修齐则是脑子最灵光的，经常会有一些意想不到的鬼点子。最难得的就是千宁，与修义一样，千宁很好学，不只学夫子教的东西，还会与他一起跟阁老讨教医术，5、6岁而已，竟能像模像样的给人摸脉了。看着几个孩子，慕云舒有些恍惚，不知道他们以后会成为什么样的人。为了他们几个，为了大哥和父亲，他也会牢牢地守住这个家。大哥，你不是想帮我吗？听妹妹突然开口，穆乐池愣了一愣，头上那缕呆毛都翘了起来。啊，小妹，你说你想让我去做什么？他表情变得严肃，大有要慷慨赴义的架势。一件大事。慕云舒浅笑望向门外，没什么好担心的，即便他只是棋盘里微不足道的一粒子，焉知杀到最后的不会是他。慕云舒的话竟让穆乐池有些兴奋，歪着头道：“我也能干大事吗？”“干什么？”“大哥帮我打听一个人。”慕云舒轻声道。穆乐池不解：“打听一个人就是大事吗？这大事做的也太简单了吧？”可见妹妹眼神坚定，并不像是在哄他。穆乐池又自信起来：“好，干他丫的！你告诉我这人的容貌身份，我这边想办法去打听他的情况。”慕云舒之所以将这件事交给大哥，是因为穆乐池偶尔会与阁老出去义诊，他性格开朗，认识不少刘明启儿。那人现在的情况应该不太好，大哥会有办法打听到他的消息的。既然是博弈，自然要叫自己棋盘上的子多起来，即便他这边的都是小卒，焉知不能吃掉对方的老将。慕云舒与穆乐池讲了他要找的那个人后，穆乐池便将信息印在了自己的脑海里，很快就出了门去。大概是天冷了，人们连抓药都懒得出门，因而宝信堂的生意比前些日子冷清了不少。天黑的也早，慕云舒便叫伙计们准备关掉铺子。只是还没等关门，铺子里又走进来了2位客人。走在前面的身材高大，相貌英俊，正是镇国公府的小公爷莫归。一进门，他身后的阿四便对伙计道：“我们来取金疮膏。”莫归将皇城味金创膏的生意交给了宝信堂，来取药也不奇怪。伙计们闻言，立即招呼2人到那间小座。奴才去清点下数量。阿四是很有眼色的，跟在伙计身后去了。莫归打了帘子走到偏堂时，正见慕云舒在那里认真地分着草药。女子随意扎了一个流苏髻，发髻间簪了2只没有任何花样的折骨钗，简单却有着一种让人移不开目光的风情。她做什么事都那么认真，生怕浪费每一寸光阴，专注的好像世上再无其他，唯有她眼里的东西。莫归觉着自己似乎打扰到他了，犹豫着要不要退回去，头却碰到了帘子上的水晶珠，发出一阵清脆的响动。他下意识去抓那珠子，已然是来不及，反因为手忙脚乱，让响声更大了一些。慕云舒抬头时，正好看见高大男人笨拙地去捂珠帘上的珠子，一贯冷沉的眸子里竟染上了几分慌张。慌张？这杀神一样的男子怎么可能有这种情绪？慕云舒觉着定是自己看花了眼。小公爷，他微微点了下头，算作问候。莫归也点头回应了一声，然后松开了打成结的珠帘，歉意地道：“这个让我弄乱了。”慕云舒怔了怔，他怎么觉着小公爷有一些手足无措？看来男子确实都头疼这些带亮光的东西。他爹爹就是瞧见卖珠宝首饰的就皱眉头。我来弄吧。放下手里的活儿，慕云舒走到莫归身边，然后伸出双臂去解缠在一起的几根珠帘。他身上系了盼帛，因为抬高了手，衣袖便顺着白嫩光洁的皮肤缓缓滑落，露出纤细的手臂。莫归就站在他身侧，见到这一幕，心弦又被人拨弄了一下，乱了鸡拍。他忙收回目光，往门口处移了几步。慕云舒很快就把帘子弄好了，这才看向莫归问道：“小公爷来可是有事？”莫归心口一堵，这2日他等得心烦意乱，慕云舒却好似已经忘记了他们要谈的事情。其实慕云舒并不是忘记了，只是小公爷提的合作实在不是小事，他还在考虑是否有必要这样做。虽然可以避免那些不靠谱的亲事，但对小公爷和镇国公府有想法的人，也会把他当作眼中钉、肉中刺。他并不害怕，只是这样的麻烦实在浪费精力。不过看小公爷的表情，似乎很需要这个合作搭子。我来取药，顺便看看你。慕云舒还没开口，
莫归便说出了来意：我有位远亲，身子不大好，想来寻个老瞧瞧病，你看哪一日方便一些？第200章又一次亲密接触。慕云舒思忖片刻，既然是小公爷的亲戚，自不能让你们久等，我等会让翠玉看一下，若无急诊，哪一日都可以。莫归点了下头，眼底爬上了几分低落。我这位姨母无儿无女，她听我说起过修义几个，所以想跟他们做一做，可方便？慕云舒还是第一次看到莫归流露出伤感之色，心里莫名也跟着有些发闷，点头道：我会与修义他们说，他们若愿意就没有问题。慕云舒对莫归还是很信任的，他甚至有些好奇能让莫归这般在意的人会是谁。只是莫归没有说，他也就没有多问。正要出门去唤翠玉，却听见莫归低声唤了他一句：慕云舒。慕云舒脚步一顿，转过身来，却险些撞到了跟上来的莫归。男人身上淡淡皂角味道也跟着他兜头的笼了过来，让慕云舒有一瞬间心慌。这男人怕是不知道自己的腿有多长，他半步就能跨到他面前了，为何要迈一步？本想后退一点拉开两人的距离，可脚却绊在了门槛上，整个人都朝后面仰了过去。莫归急忙将人捞住，手掌贴在慕云舒腰上的那一刻，似乎有火苗在手心窜开，让他整个人都滚烫起来。怀里的人因为惊慌，瞳孔都放大了几分，就像林子里慌张的鹿。这种每一次呼吸都凝聚着对方气息的感觉，真的让人有些抓狂。稳了稳心神，莫归才哑着声音开口道：之前提的事情，还是希望你考虑一下，有什么条件都没关系，只要你说，我就会去办。这种事情他实在不太擅长，只能把自己能做到的事全都让他知晓，让他知道自己的诚意。即便你进了国公府，我也不会拘着你，只要是你想做的，我都会支持和帮忙。这些话像是一颗石子落进了慕云舒平静的心湖，不得不说，这条件实在太诱人了。可是他真的要把自己的命运再次与别人捆绑在一起吗？答案显然是不要。他不能再随意把自己的后背交给任何人。小公爷，没等慕云舒将话说出口，大堂那边便传来了一阵急切的脚步声。小公爷，有急报！阿四匆忙跑了过来，便看见两人拥在一起的画面。他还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小公爷，那冷峻的眉眼里竟含了一湖的春水，几乎能把人溺毙其中。天哪，他看到了什么？也不会把他灭口吧？脑子里想了许许多多，身子都扭了过去，眼睛却不受控制的又看了几眼。没办法呀，这可比画本子好看多了。莫归在心里暗骂了一句，手上微一用力，将慕云舒带起了身，把人扶稳后才退后了一步。他也不是在讲究什么礼仪，实在不想让慕云舒听到自己此刻的心跳声。深吸了口气，他才瞪着阿四道了一句，说：阿四一怔，从前有急报的时候，可是不希望身边有任何闲杂人等的，如今既然不避开穆娘子，可想穆娘子在爷心里的地位有多高了。想当年他不知道用了多少血与泪，才换来小公爷的信任，哎，人比人还真是气死人。心里腹诽了一句，阿四不敢耽搁，忙对莫归道：是那件事，您叫探子再去查孩子们的身份，他们发现了一些不太对的地方。爷，您还是回去看看的好。阿四说的含糊，莫归却是听懂了。因为之前翻看卷宗时，他总觉得卷宗的封口有些不太对，担心孩子们的资料被人动过手脚，便又叫人去了冀州。这件事干系重大，他必须要亲自去调查。抿了抿唇，莫归看向慕云舒道：我有些急事，可能要离开一段时间。你若有事，可以去寻我祖母，不用一个人撑着，也不用害怕欠我们的，我没想过叫你还。他要的不过是眼前的人安然无恙。说罢，他深深地看了慕云舒一眼，这才带着阿四快步离开了宝信堂。人已经消失，可慕云舒还因为莫归的话怔怔出神。关于慕云舒亲事的事情并没有结束，没多久，穆二爷那边也听说了梅园的事。得知慕云舒不知天高地厚的得罪了季家的人，穆二爷又是气又是怕，一个劲儿在正堂里绕着圈圈。大嫂，招姐儿是不是疯了？季家那样的门第他也敢招惹，居然还向御史告状，知不知那季家一个小指头就能把咱们按死？穆二婶听说这事也是吓了一跳，可她不只是害怕，还有一些嫉妒。可不是，那季家五夫人能看上招姐儿，也算是她的福气了。季家，招姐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她真是搞不懂，砸在慕云舒头上的好事，竟让她给搅黄了。可惜她没有带小女儿进京，季家要是看中的是她的女儿就好了。穆二婶继续劝道：招姐儿不可能寻到比这更好的亲事了，她眼看20岁了，再过2年更没人要了。大嫂，你好好去劝一劝招姐儿吧。穆二爷夫妇对于这个消息真的很意外，若慕云舒能嫁入季家，他们甚至想过不再从穆家分家出去。可林氏却没有穆二爷夫妇这般激动，他也听到了消息，还听说那季家五郎似乎是个断袖，我看还是算了吧。林氏皱着眉道：季家门第虽高，可那季五郎似乎不是什么良配，招姐儿嫁过去未必有好日子过。大嫂，你糊涂啊！穆二婶真是不理解林氏的犹豫，
不过是一些捕风捉影的事儿。就算季家五郎真的有那种癖好，那又如何？无非就是没有那方面的接触。你也不想想，若人家没问题，怎么可能选昭姐儿？季家若是肯帮忙，大哥那边的事情很快就会被摆平了。大嫂，你是不是害怕无人给昭姐养老？穆二爷觉着这门亲事也就这个缺点了，便保证道：“这个你不用发愁，不是有李哥儿呢，叫李哥儿给他姨母养老送终。”不是这样的。林氏被这两人弄得心情十分烦乱，他当然知道季家有权有势，可也不能因为这样就逼着女儿嫁过去，他做不出这样的事。我瞧这些日子季家那边也没做什么事情，应该是不打算与昭昭计较了，这件事就算了吧。穆二爷夫妇见林氏油盐不进，心中很是着急。怎么能算了呢？大船都停到他们家门口了，他们竟然不上船，这不是脑子漏水了吗？正打算让女儿女婿想办法劝一劝林氏，便见女儿女婿从外头走了进来。爹娘大伯母。一进门，严守业就朝几人问候了一声，他生得憨厚，笑起来一脸无害。林氏淡淡叹了口气，对穆二婶道：“季家的亲事就不要再提了，我只希望昭昭能找一个像守业这样踏实肯干的孩子，以后能跟夫君过平静的日子。”穆二婶在心里冷笑了一声，林氏还真敢想，他女儿一个弃妇，竟还想找他女婿这样条件的人，这不是痴人说梦吗？